你再说一遍，居然想让我家巧巧嫁给他家那个傻子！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哦呸！做他们的春秋大梦去吧，这事儿没门。泥巴墙围起来的四方小院里，一个年逾40左右的妇人正叉着腰大骂，如同一个泼妇一般唾沫横飞。而站在他面前的，则是一个和他年纪相仿的妇人，看样子应该是媒婆来的。在他身后呢，还站着一个姑娘，看起来不过16、17岁的模样。她正在用一种极为嫌弃的眼神看着媒婆，面色带怒。哎呀，江家嫂嫂，你也犯不着朝我吼啊！这门亲事是你们家那口子从小就和人家说好了的呀，等到萧家老四满了18岁就拜堂成亲的。你瞧，当初请老村长写的定亲书还在呢，这按了手印的。这不，萧老四已经满18了，这才找我过来说亲，不是？媒婆是有备而来的，从袖子里拿出来一张泛黄的、已经皱巴巴的纸来。江大娘见状，心里都咯噔一下，伸手就要去夺那定亲书。媒婆也是个精明的，哪能轻易让她抢了去，赶忙塞回了袖子里。这是老村长亲手写的，做不得假。老村长德高望重，如今都已经90岁了，还记得当年的事儿呢。前些日子还问了2嘴。江家嫂嫂，这白纸黑字的，你要不再想想？仙鹤村的老村长在村子里是很有话语权的，90岁高龄了还能保持头脑清晰，村子里的人颇为尊敬他，有什么事情都请他来做公证。我不管，我不认，他萧河川是个傻子，根本就配不上我，反正我不嫁，死也不嫁。江大娘看女儿哭成这个样子，那叫一个心疼啊！她也不愿意女儿嫁给那个傻子，她女儿这么乖巧漂亮，值得更好的。我呸！有定亲书又怎么样？那是多少年前的事情了。我家那口子早几年人都没了，这是他按的手印，又不是老娘我按的，我凭啥认呢？哼！再说了，那会儿也没发现他萧鹤川是个傻子呀。你们谁家有闺女愿意嫁给一个傻子当媳妇儿啊？谁愿意谁嫁去。我记得林媒婆，你们家不就有个女儿？你这么帮着萧家，你让你女儿嫁去？哎，说的是你们江萧两家的事情，你惹别人做什么呀？既然如此，那我去把老村长和萧家人都请来，你同他们说去，好好的掰扯清楚。刘媒婆心想，真是钱难赚，屎难吃啊！要不是萧家老二媳妇是他亲戚，他才不想管这闲事呢。于是半个时辰后，江家的院子里挤满了人，老村长来了，萧家人也来了。既然老村长您也来了，那我今儿就把话撂这儿。我家巧巧是不可能嫁给他们家老四的，我劝有些人呢，还是死了这条心的好。我家巧巧好好的一个黄花闺女，凭什么嫁给一个傻子？哼！也别拿什么定亲术跟我说事儿，有什么冲我来就成。我们家大勇去得早，我一个女人当家，也别看我孤儿寡母的就好欺负。萧父知道这事儿他们家的确理亏，所以不知道该怎么反驳。当初定下亲事，是因为早年他和江大勇是特别好的兄弟，俩人喝了点酒，喝高兴了，一时兴起就把这事儿给定下了。当年他家老四萧鹤川2岁未满就能完整写出自己的名字了，这事儿满村人都知道，都夸他日后是进士及第的面相，传得有声有色的。也正因如此，江大勇这才看上了他家老四的潜力，提前给女儿谋前程。不成想后面居然出了点意外。几年前萧鹤川上山以后不慎摔坏了脑子，自此变成了一个心智如同孩童的傻子。老村长叹了口气，看了看气势汹汹的江大娘，以及小声啜泣的江巧巧，还有低着头不说话的萧成，他心想，这事儿要不就这么算了吧，毕竟人家好好的一个闺女，确实没理由嫁给一个傻子，让人往火坑里跳不是。他虽然年纪大了，但脑子还是拎得清的。老村长正欲开口，可就在这时候，一道突兀的女声插了进来，音色还带着些许稚气。我嫁，江巧巧不嫁，我愿意嫁。只见江家院子的柴房里面走出来一个身形单薄瘦弱的少女，好似风一吹就能倒似的。这人不是别人，正是江家的养女江穗。死妮子，你这时候跑出来凑什么热闹？啊，丫头，你刚才说什么来着？再说一遍。老村长年纪大了，耳朵不太灵醒了，
于是让江穗再说一遍。老村长，江巧巧不愿意嫁给萧河川，但我江穗愿意。我虽然是江家的养女，但我也姓江不是？当年要不是我爹把我捡回来，说不定世上已经没有我这么个人了。我爹去得早，他生前是个最讲诚信的人，我不愿意他在九泉之下还背上个不讲诚信的帽子，所以我决定代替江巧巧嫁给萧河川。你当真愿意？江穗用力的点点头，已经打定了主意。话说这江穗在15年前是江大勇在山脚下的土地庙里捡的，那时候孩子尚在襁褓之中，江大勇是个老好人，看他可怜，便把他带回了家。谁知道遭到了江大娘的强烈反对，夫妻俩当时还因为这事儿大吵过。至于后面为什么江大娘又妥协了，这大家就不知道了。事情反转太快，吃瓜群众们表示这热闹越看越起劲。萧父和几个儿子也是懵了，一时间被这个突如其来的反转砸得反应不过来。正当他们愣神之际，江穗已经走到他们跟前。萧叔，你要是不嫌弃的话，我愿意嫁给萧河川，您表个态吧。萧父一时之间有些手足无措，还是三儿子最先反应过来。江穗，你等我们先捋捋啊，一会儿给你答复。爹，这是怎么个情况？这江穗该不会是吃错药了吧？是啊，这事儿要不回去和娘商量一下再说吧。其实我倒是觉得这事儿能行。江穗看起来身板是小了点，可也不缺胳膊少腿的。老四有个媳妇儿，总比没有的好吧？三个儿子是你一言我一语的，萧父头都大了。他想了想，觉得老三说的有道理，可是这事儿他做不了主，还是回去和他媳妇儿商量商量的好。片刻以后，四丫头，这么的，你先等我们回去好生商量商量，明日再给你答复，行不？江穗也知道这成亲是大事，得斟酌。小程啊，我看这丫头就挺好的，是个好孩子，面相也是个有福气的，我觉得这事儿可行。你回去啊，跟你家翠菊好好商量商量，难得人家姑娘不嫌弃呀。老村长十分看好，刚刚江穗那一段话触动了他。他觉得江穗是个品行不错的好孩子，聪明，还会为自己打算。人群见状也开始跟着起哄。小程啊，还犹豫什么呢？过了这个村可就没这个店了啊！就是啊，江穗配你家傻儿子也足够了。萧成尴尬地笑着，带着三个儿子就先回了家。老村长也起身走了。村民们见热闹差不多散了，都跟着散了，但都惦记着事情的后续呢。现在只剩下江大娘和江巧巧母女还在傻愣着，人都走光了，江大娘才反应过来。小蹄子，你长本事了是吧？你怎么这么下贱，上赶着给傻子当媳妇儿？老娘养了你10几年，也就是这么报答我的。江大娘是气不打一处来，她原本是想着把江穗养大了，好多换点彩礼来着。当年她死活不同意江大勇把江穗留下，为此吵得不可开交，还回了娘家。还是她娘劝她把孩子留下见养着长大，花不了多少钱，大点了还能帮着干家务。虽然是个姑娘，可以后长大了可以换彩礼啊。那些个地主老爷出手可大方了呢。现在好了，这死丫头上赶着把自己嫁出去，还选了个萧家，这萧家能有几个银子给她？这白养了10几年，岂不是更亏了？我这是为了你们好，如果你们不怕被村里人的口水淹死的话。再说了，我也是为江巧巧考虑，她不是正和隔壁村的张秀才情投意合吗？要是这娃娃亲的事情不小心传到她耳朵里，她这读书人自诩清高，想得多，难保不会对江巧巧生了芥蒂。我这个节骨眼代替她把这事儿了了，岂不是堵住了村里人的嘴？这事自然也传不到张秀才耳朵里去了，反而还会成为一桩美谈。看你是想多要几个银子呢，还是想江巧巧得偿所愿，顺利嫁给张秀才？你们自己掂量。哎呀娘，江穗说的对，这事儿啊可不能让张秀才知道。他想嫁给傻子，就让他嫁呗。这萧家虽然不富裕，可是他们儿子多，党正啊。这儿子娶媳妇儿，彩礼钱总得准备吧？难道还想空手套白狼不成？其实彩礼少点也无所谓，难不成你想看着你女儿错过张秀才，以后嫁给泥腿子，一辈子在地里刨食不成？说着，江巧巧又要哭了。江大娘这辈子就生出来这么一个女儿，宝贝得很，还指望她一人得道，鸡犬升天呢。好，娘的乖乖，娘都依你还不成？江巧巧这才笑了起来。你也别急着高兴，萧家那边要不要你还说不准呢。
要是不肯要你，你就等着给别人做妾去吧。说完，江大娘便带着宝贝女儿回屋去了，只剩下江穗一个人站在院子里吹风。江穗深呼出一口气，也回了柴房。房间里堆满了柴火，只有角落里面有一张小木床，上面铺着单薄的被褥。他坐在床边，心里也没底。其实就在几天前，江穗因为得了风寒，晚上高烧不退，但是陈金花那个杀千刀的就是不肯给他抓药，以至于原来的江穗直接烧得意识不清，最后产生惊厥，人就这么没了。于是21世纪的江穗因为不慎落水而亡，灵魂就穿越到了这具身体上。他好不容易接受了自己穿越的事实，结果就在刚刚，他居然听见了萧鹤川这个名字，一下子就让他想起来他在穿越之前看过的一部古早言情文，类似于腹黑霸道王爷爱上我这种。只不过他江穗在书里面根本都不配拥有一个名字，就是一个路人甲。但是这个萧鹤川不一样，他虽然在书中也不是男主男二，但也是有戏份的，后期会成为男女主的助力。原身是江家的养女，在养父去世以后便受尽了养母陈金花的搓磨，也就是江大娘。江穗眼看着就满15了，前段时间陈金花还计划着给她找个人家嫁了。镇上还有县里有好几个地主喜欢养姨娘，个别几个还有特殊癖好，但是出价高。江穗没有金手指，身在这异世无依无靠，她总得替自己寻个出路。眼下嫁给萧鹤川就是最好的出路。她的户籍文书捏在陈金花的手中，要是不想办法摆脱，日后就算是跑了，她一个没有身份的孤女，在这异世也是寸步难行。按照时间算，这个时候萧鹤川已经满了18岁了，用不了多久他就会恢复正常。他只需要在此之前顺利的嫁给他，然后处理好和萧家人的关系，当个贤惠的妻子和好儿媳，给自己一个保障。但如今就是不知道萧家那边是怎么想的，他们到底同不同意还是个未知数。想到这里，江翠的内心也在打鼓，要是不成的话，他也不能坐以待毙，即使当黑户也得跑路了，总比嫁给变态地主强。与此同时，萧家这边也已经商量上了。萧母听说了事情的来龙去脉，心里头有了考量。这门亲事我同意了。哎娘，你都不考虑考虑的吗？就冲着江穗不嫌弃我儿傻这一点，他就值得。我看也甭等明天了，咱们现在就找陈寡妇谈去。萧母起身，拎着萧父的衣袖子就往外走，那气势10头牛都拉不回。很快便来到了江家，3个人坐下，开始商量江穗和萧鹤川的婚事。陈金花一开口便是10两银子的彩礼，我的个乖乖，10两都够建好几间房的了。对于农村人来说，这不是狮子大开口吗？这有的家庭就是所有积蓄加起来也没有10两啊。5两，就5两。你周身打听打听，谁家娶媳妇儿能有我这个数的？房内的3人是僵持不下，房外江巧巧正在听墙根儿，江穗也没闲着，在他耳边是各种给他分析，句句离不开张秀才，说的江巧巧是害怕极了，生怕自己这好姻缘没了。谈了半天，2家是不欢而散，谁也不让步。陈金花坚持要10两，萧母也不惯着他。最后还是江巧巧和他娘闹上了一通，一哭2闹3上吊的，这陈金花也没了办法，主动去找萧母妥协去了。随着陈金花的妥协，这事儿就这么定了下来。5两银子的彩礼，把江穗嫁给萧鹤川，请来了老村长作证。陈金花当场拿出江穗的户籍文书给萧母，还有他的生辰八字。当年江大勇捡到江穗的时候，襁褓之中便放了他的生辰八字，他是被人故意遗弃的。村里的师爷当场就给2人合了八字，不合不知道，一合吓一跳。江穗和萧鹤川的八字放在一起，真乃天作之合。师爷直言自己已经好多年没有见到过这么相配的八字了。萧母听了以后，那叫一个高兴啊，笑得眼睛都快要合不拢了。翌日，萧父便拿着江穗和萧鹤川的户籍文书去了县里登记造册。2人过了官府文书，以后就是夫妻了。江穗以后便是萧江氏，是萧家的人了。3天后便是一个极好的日子，萧家人怕夜长梦多，便选择了在这日简单的摆上几桌酒席，热闹一下。一大早天还没有亮，江穗便起来了。陈金花给他煮了一碗面，居然破天荒的在里面卧了个鸡蛋。他也不知道从哪里掏出来一身打着好几个补丁的红衣裳扔给江穗。
这红衣裳因为年头已久的原因，布料有些脆了，还褪色了。好歹是个大喜的日子，江穗还是穿上了这身破旧又不合身的嫁衣。她在现代也只是个普通的女孩子，终极的梦想就是在年轻的时候多存点钱，等到老去以后当一条咸鱼，吃喝不愁，到处旅游。现在穿越到了书里，也依旧是这样。在这样的时代背景下，女子如履薄冰。就冲着书里那一句状元郎萧鹤川品德俱佳，温文尔雅，且至纯至孝，江穗就准备赌一把，赌他以后发达了也不会抛弃糟糠之妻。他不求他多爱自己，只求以后能让自己过上咸鱼的生活就行。江穗初来乍到，就这么把自己给嫁了出去。他什么都没带，就带上了自己为数不多的几身换洗的破衣裳，就这么进了萧家的门。萧家人在看见江穗独自一个人进入到萧家院子里的那一刻，每个人的心里都是不同的想法。此时天刚刚擦亮，来萧家帮忙做事的街坊邻居们都还没来，就只有萧家自己人。萧母在看见单薄的江穗穿着不合身的破旧嫁衣站在那里的时候，鼻子一酸，心想这孩子也是个可怜的。萧家的几个儿子都在，还有那个最小的女儿也在，但唯独不见萧鹤川。二嫂周氏和三嫂刘氏对视了一眼，看着江穗这寒酸模样，前者没什么表示，脸上带着浅浅的笑意，后者则是撇了撇嘴，看起来气不太顺的样子。萧母率先走过来，拉着江穗的手把她往屋子里带，低头才发现这丫头的鞋子已经破到鹿脚丫子了，她心里头又是一酸。兰兰呐，你去把娘给你的那双新鞋拿出来，先给你四嫂穿着，赶明儿娘给你做一双新的。萧兰兰闻言用力的点点头，然后毫不吝啬的从自己的小衣柜里头翻出了那双新纳的布鞋给了江穗。四嫂，给，快换上吧。江穗看着怀里崭新的布鞋，再看看自己脚上的破布鞋，有些窘迫尴尬。你们两个年岁相仿，我估摸着脚也差不多大。今儿个是大喜的日子，一会儿大家都来凑热闹看新娘子呢，也不能叫你太失了体面不是？碎丫头你就先换上吧，在这等着，娘去就来。来，丫头，你也别嫌弃这是娘当年嫁给你爹的时候穿的嫁衣，虽然就是旧了点，可是比你身上穿的这身还是体面的。你呢也别多想，咱们不是怕人家看了我们萧家的热闹，我倒是怕你被人家笑话了。今儿个你是新娘子，就该高高兴兴体体面面的不是？萧母生怕江穗多想，忙跟他解释清楚，就怕他误会了自己，以为自己是怕他给家里丢脸才这样的。说实话，江穗看着萧母一来就这么替自己考虑，心里头说不感动是假的，他能感觉得到萧母是真心的。谢谢您。谢什么？一家人说什么两家话？快换吧，我们在外边等着你啊。萧母说着带小女儿出去等着了。江穗出来的时候和之前的寒酸模样比起来好多了，至少衣服没有那么不合身了，脚上也穿了新鞋子，体面多了。萧母看着自己的杰作，十分满意的点点头。面对他们打量的目光，江穗感觉到有些不自在。就在此时，一道好听的青年男音响起，给人一种纯净无瑕的感觉。娘，这就是我媳妇儿吗？江穗顺着声音看过去，只见一个1.8米大高个的男子蹦蹦跳跳地朝着他而来，眼里是探究和好奇的目光。他虽然穿着一身青灰色的短褂，但丝毫不影响他身上的气质。如果不是提前知道的话，谁能看得出来他是个傻子呢？是啊，鹤川，这就是你以后的媳妇儿了。你可别忘了娘教你的，要对媳妇儿好，不能让媳妇儿受委屈，知道没？萧母对自己这个傻儿子也是耐心的教导，哪怕他的心智总是停留在6、7岁的水准，他也没忘了教导他做人的道理。我知道了，娘，我一定会对我媳妇儿好的。嘿嘿。萧鹤川认真的回答，笑起来露出一口大白牙。江穗突然感觉手一暖，一只大手包裹住了自己的手，握得紧紧的是萧鹤川，他主动握住了自己的手。江穗有些僵住了，心里头砰砰直跳。行了行了，外边凉，你快带媳妇儿回屋里休息去，照顾好你媳妇儿，听见没？他走在前面，1.8米几的大高个儿，后背给人一种很踏实的感觉。江穗走在后面，任由他拉着自己，内心五味杂陈。萧母和萧父看着俩人的背影，露出了欣慰的笑容。萧家几个儿子也互相对视了一眼，都发自内心的感到高兴。
真好，四弟也娶着媳妇了，大家伙这心里啊，也算是了却了一桩心愿了。媳妇儿，别站着啊，你坐。他让自己坐下，转身便去桌子上的茶壶里倒了一杯热气腾腾的茶出来。媳妇儿，喝水。啊，你的手好凉啊。萧河川刚刚很细心的注意到自己小媳妇儿的手是冰凉的，娘说了，冷就要喝热水，多喝热水就不冷了。他也时刻记得娘说的，照顾好自己媳妇儿。江穗见他这模样，忍不住笑了起来，笑起来有2个小梨窝，甜甜的。谢谢。媳妇儿，你笑的真好看。江穗端着茶杯的手举在半空，他抬头看萧河川，少年长着一双漂亮的桃花眼，唇红齿白，皮肤白皙，俊美非常。此刻因为羞红了脸，更显不凡。江穗说不惊艳是假的，书里的萧河川一出场，其长相气质便让一众贵女倾倒，更别说他还文采斐然，但偏偏公子清傲，更是万花丛中过，片叶不沾身。你也很好看，是我见过最好看的人。说真的，江穗是想都不敢想，不久以后萧河川要是恢复了正常，那该是有多么璀璨夺目啊！原著中江巧巧最后可是肠子都悔青了。被江穗这么一说，萧河川脸更红了，他伸手捂着脸背过身去，别扭的样子，感觉他才像个小媳妇儿。之后萧河川一直在房间里陪着江穗，小嘴喋喋不休地问这问那，江穗也耐心地回答他的问题。外面来帮忙的村民越来越多了，大家分工明确，烧火的烧火，洗菜的洗菜，农村就是这样，你帮我家，我帮你家。没一会儿，窗户外2个小萝卜头在敲窗子。小叔，快出来玩，要放炮仗了！萧河川一听，眼里一亮，立马起身就要走，但又想到自己的小媳妇儿还在，娘交代他要陪着自己的媳妇儿，可他又想出去看放炮仗，一下子陷入了两难。江穗觉得好笑，但又想看看他会怎么办。萧河川内心几番挣扎，还是被自己的童心未泯给打败了。媳妇儿，我想出去玩，可以吗？好，你去吧。得了媳妇儿的首肯，萧河川瞬间横扫委屈，乐呵的就去找自己的小伙伴们会合去了。但他也不忘给媳妇儿找个伴，居然把萧兰兰给找了过来。萧兰兰本来在洗菜，连手上的水都还没擦干净的。兰兰，你帮我陪媳妇儿好不好？等我玩好了我就回来。萧兰兰无奈，他这个四哥如今更像是他的弟弟一样，他只好先答应他，先帮他陪媳妇儿。正好萧兰兰也想和自己这个新来的四嫂联络一下感情，他这个四嫂比他还要小1岁呢。娘说他是个可怜人，人家不嫌弃我四哥傻，咱也不能嫌弃人家，要对人家好才行。四嫂，四哥让我来陪你说会儿话。萧兰兰觉得江穗还挺懂理的，性子看着也很温和，应该比二嫂和三嫂好相处。年纪相仿的女孩子在一块儿就是好说话。萧兰兰也和她说起了家里的人。萧母一共生了5个孩子，4个儿子1个女儿。老大萧琴今年已经25了，有个儿子今年5岁，叫萧远，小名狗蛋儿。他媳妇因为难产去世了，至今还没有续弦。老二萧冕今年23岁，他媳妇是周氏，2人成婚3年了还没有怀上孩子，迷信也信了，土方子也试了，可就是怀不上。2口子着急上火，没少吵架。周氏也因为怀不上孩子，总是被村里人说闲话，久而久之就养成了不太爱说话的性子，就会埋头干活，总是一脸苦瓜笑。老三萧毅今年20，娶妻已有半年，他媳妇刘氏已经怀孕3个多月了，胎已经坐稳。2口子新婚不久，正是蜜里调油的时候。可三嫂刘氏是个喜欢管闲事的，啥事情都想掺和掺和，没事就喜欢和一群妇人在一起说东家长西家短的闲话。老四萧鹤川今年18岁，据说他这个名字是老村长给起的，本来是叫萧成的，可老村长觉得这孩子这么聪明，这个名字配不上他，于是给他改成了萧鹤川来着。最后便是最小的幺妹萧兰兰，今年16岁。说到萧兰兰，已经到了说亲事的年纪了，可是因为她的八字待克，说是克夫的命。十里八村的适龄男子一听，一个个都谈之色变，躲得远远的。
古人本就最相信这些了，萧兰兰这个克夫的名声算是传出去了，这说亲之事也就走投无门了，可是愁坏了萧父萧母。但好在兰兰的上头有4个哥哥，就算是嫁不出去，以后也不至于生活没个着落。外面的炮仗已经放完了，萧鹤川捂着耳朵乐呵呵地跑进屋里，喜悦地和江穗分享自己的快乐。媳妇儿，你听见没有？炮仗的响声好大啊！江穗点头笑着，看着他这未来的夫君天真无邪的模样，心里想着，若是等他以后好了，这样的笑容就看不见了吧。江穗踏出这一步的时候就已经做好了准备，以后萧鹤川好了，他就和他说清楚，待他以后功成名就，要是遇见了真心喜欢的姑娘，他愿意和离，只要给自己一笔能安身立命的分手费就行，绝不纠缠。不过他现在根本没敢想，这男人他一旦沾上了，便是一辈子。中午吉时到了，两人简单的拜了堂，老村长也来了，萧父萧母让俩人给老村长磕了个头。黄昏时候酒席结束，邻居婶子们帮着把院子打扫干净，萧家几个兄弟们去还桌椅板凳了，房间里就剩下江穗一个人。江穗也没闲着，出去帮着一起扫地。二嫂周氏见状，催她回房间去。你今儿个是新媳妇儿，好好坐着就行了，不用你扫地。哎呀，二嫂啊，都是乡下人，哪那么多讲究啊？我这现在还揣着崽儿呢，不也一样跟着干活？也不见谁心疼我呀。多个人干更快，大家累了一天了，早点休息不好吗？再说了，人家新媳妇儿勤快还有错了？三嫂，知道你劳苦功高，你去休息吧，又没人说你。哎，我哪敢呢？都是萧家的儿媳妇儿，要是二嫂干我不干，一会儿人家又该说我的不是了。刘氏撇撇嘴反驳：“瞧瞧，这又当又立的，啥都让他说了。”萧兰兰干脆也不和他掰扯了，挪到江穗的耳朵边，小声的嘀咕：“看见了吧，四嫂，三嫂就是这样，惯会在外人面前表现的，平日里就属她最懒。今儿个外人多，她就想着表现自己有多么的贤惠能干。换做平时啊，叫她端个菜她都不情不愿的。哼，我说你个小姑娘家的，还没有嫁人呢，就学着背后嚼舌根，这可不好。那也是跟你学的，全家就你最爱嚼舌根子了。嘿，怎么就跟我学的了啊？你咋好的不学，惯学坏的？好了好了，别吵了，一会儿娘听见了又该骂你们了。江穗通过这短短10分钟的掰扯，也算是明白了，三嫂事多话也多，喜欢阴阳人。小姑子和三嫂啊不对付，俩人这算是日常斗嘴。二嫂便是和事佬，眼看着矛盾加剧了，就出来拉拉架，顺便搬出婆婆来。婆婆是能镇住他们的人。果然萧母被搬出来了，就都老实了。看来平日里萧母的威信立得可足，也看得出来萧母是个精明的，不然也镇不住自己这2个儿媳妇。媳妇儿，哎，洗脚啊！娘说了，晚上睡觉前要洗脚才能上炕睡觉。哎，你先洗，我后洗。这洗脚水谁让你打的？没人让我打呀，我自己要打的。娘说了，要对媳妇儿好。萧鹤川别的没记住，只记住了他娘反复叮嘱的要对媳妇好。男子汉大丈夫，不能让媳妇受欺负受委屈。江穗看着他认真的表情和真诚的目光，他知道小孩子是不会有什么坏心眼的，他说的都是发自内心的。江穗总不能浪费人孩子的一番好意呀，于是脱了鞋子开始泡脚。冰凉的脚泡进温暖的热水里，连着身上的寒气都被驱散了。萧鹤川拿了干帕子给他，嘿，给媳妇儿擦脚用。这帕子都是萧母准备的新的。萧鹤川十分细心的发现，媳妇儿的脚环上居然有只蝴蝶。哎，媳妇儿快看，你脚上有蝴蝶。这不是真的蝴蝶，而是胎记，从出生的时候就有的。啊？什么叫胎记啊？这让江穗也不知道怎么解释，倒真是犯了难。就在这时候，萧母来了，她见门虚掩着，便直接进来了。江穗看见萧母，便准备起身。哎，别，你泡你的，娘呢有事儿和你说。河川呐，你先去你大哥那儿找狗蛋玩会儿再回来，乖啊。等他走了，江穗才问：萧婶子，啥事儿啊？怎么还叫婶子呢？我可不高兴了啊。娘，哎，这才对嘛。你这个丫头啊，说话的音儿还怪好听的，又软又糯。
萧母被四儿媳这一声娘喊的是浑身舒畅，这四儿媳看着就是个省心的懂事儿，估计以后不会让她操什么心。说着，她从怀里拿出一个灰布缝的荷包，里面鼓鼓胀胀的，一股脑儿塞进江穗怀里。娘，这是什么呀？这里面啊是100文钱，拿着给你做提起，你可别嫌少啊。你的情况娘也知道，到咱们家来委屈你了。这钱呢是我盘算了一下今儿人情剩下的，拿一点出来给你，平时想吃啥就买点啥。不过你可得藏好了啊，也别告诉你那2个嫂子知道，明白不？萧母也不是偏心，老二家的和老三家的嫁进来的时候，娘家都多少有点陪嫁，不像江穗就光人一个。这100文也不多，就是个零花，也成不了什么大事。娘，这不行，我不能要。人家把自己娶回家就花了一大笔银子了，他本来就不好意思，他也不是不知道，平日里谁家娶媳妇儿基本都是3两彩礼，而他却是5两，人家已经很看得起自己了，这钱拿了怪不好意思的。有什么行不行的？我说行就行，让你拿着你就拿着。哎，可不和你说这些有的没的了，我走了啊，你自己藏好。江穗还在泡脚，一时间进也不是退也不是，只好无奈的笑了。他这算是摊上好人家了，有个好婆母啊。江穗把荷包藏到了柜子底，不久萧河川就回来了，他自己打水洗脸洗脚，完事后躺在炕的里侧盖好被子，乖巧的不行。哎，媳妇儿，你不冷吗？快上来躺着呀。江穗吹了灯，在萧河川身边躺下，浑身僵硬。他睡在最边边，2人之间的距离感觉还能躺下一个人。媳妇儿，你离我那么远做什么？咱们得靠在一起睡才暖和。此时的萧河川不懂什么男女之防，主动贴了过来。江穗屏住呼吸，大气不敢出。好在萧河川贴的不是很紧，只是和自己肩膀挨着肩膀。萧河川的脚碰到江穗的脚，还是冰凉的。黑暗中他眉头一皱，媳妇儿，你脚好冰啊，我给你捂捂。萧河川说完，直接抬着他的一双脚往自己的小腿里一捂，严严实实的。江穗当场石化了，感觉心都到嗓子眼了。黑暗中，江穗的心已经跳到了嗓子眼了，他的脸也悄悄地红得像个煮熟的虾子一样。这一刻，他的心也被暖到了，也不知道以后萧河川好了，还会不会有这么贴心。自从穿越到了这意识，江穗的神经已经紧绷了好多天。随着脚上的温度逐渐升高，浑身都跟着暖和了起来。神经放松以后，困意也逐渐袭来，而身侧传来了萧河川均匀绵长的呼吸声。他已经睡着了。没过多久，江穗也沉沉地睡去了。翌日一大早，萧家众人都陆续起来，周氏正在烧火煮饭，萧母去菜园子里摘白菜去了。昨儿个办宴席还剩下一些鸡鸭鱼肉的，这2天得解决掉，不然坏了就可惜了。刘氏打着哈欠起来，第一时间往厨房里面钻。哎呀，二嫂啊，咱们今天早上吃啥呀？娘说早上吃面条，昨个剩下半锅鸡肉，煮个汤做鸡汤面吃。哎呦，吃鸡汤面好呀，那我可得多吃点儿，我一个人得吃2个人的量呢。二嫂啊，你记得多擀点面条啊，我去打水洗洗脸先。刘氏这副姿态让周氏心里窝火，他回头看了一眼，刘氏哼着歌，心情好得很的样子。可偏偏人家现在怀着孩子，是个金疙瘩，说话做事都是理直气壮的。周氏烦躁地把铁钳给扔在角落，发出啪嗒的一声响。萧兰兰一回来就看见这一幕，立马就知道肯定是三嫂又指使人家做事了。房内，江穗被村子里的狗吠声给吵醒了，一睁开眼就看见一张放大的俊脸。萧河川已经起来了，自己穿好了衣裳，正趴在炕边看他媳妇儿呢。他算是发现了，他媳妇儿虽然瘦，可是越看越好看呢。媳妇儿，我是不是吓到你了？没有，我准备起床了。萧河川闻言这才重新笑了起来，于是2人开始大眼瞪小眼。江穗准备起床，萧河川却不打算走，气氛一时间凝固住了。媳妇儿，你不是要起床吗？怎么不动了？河川，你得先出去，我要换衣裳，你在这不太方便。为什么不方便啊？哎呀，就是不方便，你听话，你先出去好不好？江穗也不知道怎么解释了，
只能耐心哄着吧。萧鹤川虽然不太明白，不过他还是听话的出去了，因为娘说了要听媳妇儿的话。院子里，萧兰兰刚回来，正在晾衣裳。刘氏见无事，便凑到了小姑子身边。哎呀，你瞅瞅，都起来了，你那个四嫂还没起呢。让我说呀，这以后也不见得比我好哪儿去。三嫂，瞧你这话说的，这才第1天你就这么说四嫂，人家累了就不能多睡会儿啊？只许你赖床呗？嘿，那能一样吗？我这不是怀着孩子觉多吗？再说了，他干啥了他就累了？那你没怀的时候觉也多呀，不也3天2头的喊累？萧兰兰就不爱惯着他这臭毛病，这不，刘氏立马被噎住了，觉得没意思，转身想去找周氏抱怨，结果一掉头，发现萧鹤川不知道什么时候站在后边。哎呦我的妈呀，可吓死我了！孩子都让你吓出来了，你怎么走路没声啊？哼，你说我媳妇儿坏话是不是？谁说你媳妇儿坏话了？你听错了吧？我就是听见了，你不许说我媳妇儿坏话。不说就不说嘛。哼，没想到你这傻子还挺会心疼人的。说谁傻呢？你再说一遍。萧兰兰一听刘氏说自己的4哥傻，立马火就来了。刘氏赶紧开溜往厨房里面钻。真是的，本来就傻嘛，还不让人说了。刘氏嘀嘀咕咕的进了厨房，周氏听见了他的声音，脸上露出不耐烦。哎，二嫂，你说娘干嘛非得花这么多银子给老四娶个媳妇儿啊？难不成他还指望2人给他生个孙子不成？就老四那个样暂且不说，他都不懂男人女人那点事儿，就说老四媳妇儿那小身板儿啊，这一看也不是个好生养的呀。刘氏怀了个孩子真是不得了，一天天的看不起这个看不起那个，他这也是蠢呐，跑到周氏面前来拱火了。周氏可是3年都没有生出来孩子，看见他这小人得志的样子就生气。对，就你好生养，谁能生得过你啊？真是的。本来就是，还不让人说了，我又没说错。周氏不想理他，不再搭腔，只是一个劲儿的搅和着锅里的面。很快，萧母从菜园回来了，抱着个大白菜，还有2根萝卜。恰好姜穗这时候也换好衣裳出来了，他脱掉了昨天的嫁衣，穿上了自己那从姜家带来的打满补丁的旧衣裳。哟，穗穗起来啦？昨晚上睡得还行不？冷不冷？娘，我睡得很好，一点也不冷。听见娘俩说话的声音，好事的刘氏立马从厨房里钻了出来。哟，四弟妹啊，你这怎么还穿着以前的旧衣裳啊？那昨儿娘给你的衣裳和鞋子多好看呢！哎，尤其是那双鞋，上头还绣了花呢，咱们可都是没有的。昨天他看见的时候，心里头就老不得劲儿了。他嫁过来的时候可没有，只有一双黑布鞋。结果这老四媳妇偏偏就不一样，娘偏心她，才来就给2双新鞋，还那么好看，她心里能舒服吗？三嫂，我怕弄脏了，所以没穿。哎呦，那不早晚都是要脏的，与其放在屋子里落灰，还不如穿在自己脚上呢。刚好我昨夜没看清楚，那鞋的颜色和样式可真好看，你快穿出来叫我仔细看看呗。二嫂也说好看呢，二嫂你说是吧？刘氏笑得跟什么似的，拔着嗓子喊周氏。这小算盘打的萧母心里门儿清，他这话里话外的意思不就是说他也想要吗？说婆母偏心吗？还把老2家的拉上一块儿，这点小聪明算是被他玩明白了。但周氏才刚被他得罪了一波，这会子哪能顺他的心思？三弟妹，我可没说，你别带上我。哼，这个周氏真是个猪脑袋，没看出来我在给他谋福利吗？一点都不配合。哎呀，行了行了，都有。过几天去镇上，我多买几双鞋底子，再扯点鞋面子，给你们1人做1双，省得你们觉得我偏心。哎，谢谢娘，那我可等着穿新鞋了。得逞的刘氏一下子尾巴就高兴地翘了起来，哼着歌回厨房里头看火去了。姜穗刚来，他还在适应期，所以话比较少，多听多看为主，先弄清楚一家子的气性再说。但他现在可以确定一件事，这三嫂子的确是个事儿多的。萧兰兰晾完了衣裳，主动回房里翻了一身衣裳出来，也是粉色的，自己都没舍得穿几次，都是萧母带她走亲戚的时候才穿的。四嫂，咱俩差不多大，身量也差不了多少，你先穿我的衣裳吧。你现在是新嫁娘，得穿几天鲜艳的衣裳，吉利。兰兰，你不用这样，你留着自己穿就好。
哎呀，怕什么？给你就拿着，他的衣裳啊多得很。一会儿啊，娘再去柜子里翻翻从前的衣裳，找几身给你改改，你别嫌颜色老气就行。现在呀，都是一家人了，还那么客气做什么？萧母就知道他不好意思，所以帮着劝。这时候萧鹤川从茅房回来，也跟着凑热闹。媳妇儿，你快接着啊！我跟你说，兰兰穿这身衣裳可好看了，你穿着肯定也好看。我想看，我还要叫大壮他们都来看看我媳妇儿有多好看。萧鹤川边说，脸上的神情那叫一个得意。大壮是他平时在村子里的玩伴来着。就是四弟妹，兰兰给你，你就穿呗。这丫头啊，平时可抠了，难得这么大方，说明啊，她跟你亲近。这时候，萧家几个兄弟都挑水回来了。大哥萧琴笑得一脸朴实，另外2个兄弟也跟着边笑边点头，表示赞成。大哥，瞧你这话说的，感情我在你眼里就是小气的人吧？哎，可不是我一个人这么觉得啊，你2哥3哥都是这么觉得的。大哥萧琴继续笑道，几个哥哥们笑而不语，算是默认了。萧兰兰佯装生气跺脚，众人其乐融融。既然如此，江穗也不再客气，和萧兰兰道过谢后，便把衣裳接了下来。看得出来，萧家的几个兄弟姐妹们关系非常不错，哥哥们很宠最小的妹妹。江穗回房间换上了萧兰兰的衣裳，又穿上了粉色布鞋，但因为她瘦，衣裳穿着还是稍微大了点，不过养养就好了，穿着还是好看的。她出来的时候，萧鹤川充当捧场王，一个劲儿的鼓掌。我媳妇儿真好看。江穗都给弄得不好意思了。他在现代从来没有谈过恋爱，又是个社恐，容易脸红的毛病就算是穿越了还是存在。萧兰兰吃完早饭以后，就去找了自己的篮子出来，准备上山采菌子去了。四嫂，和我一起上山采菌子吧。面对萧兰兰的邀请，江穗几乎是没有任何犹豫的就答应了。姑嫂2个处得很自然，只是没想到萧鹤川也非要跟着一起去。有媳妇儿了以后，他现在都不去找大壮了，也不和小侄子狗蛋儿一起玩了，就喜欢跟着他媳妇儿，生怕他一个人受委屈了。萧兰兰怕他上山以后乱跑，让他待在家里也不肯，愣是要跟着一起。没办法，只能带着了。路上还遇到2波同样进山采菌子的，都是15、16岁的小姑娘。基本上村子里这些活动都是由这些小闺女们组成的。她们3两成群的走在一起，互相之间打着招呼。但是看见萧兰兰的时候，都只是默契的看着她笑，并不说话。等她走远了，再交头接耳的凑在一起说她闲话，说她八字不好的闲话，说她没人敢要的闲话。切，这些事都说了1年了，还没说腻啊。萧兰兰早就已经习以为常了。一开始她也会感到羞愤，感到绝望，可好在家里面从来没给过她什么压力，都是很耐心的劝她安慰她，她也就慢慢的麻木了。可每次遇见还是心里难受。江穗看萧兰兰强颜欢笑的模样，同为女孩子的她很能感同身受。不过她那里现在是现代人的灵魂，并不相信克夫命这种说法。光是爬山加走路就花了半个时辰。萧兰兰带着他们爬得比较高，找了一片板栗林子，他们是最先来占地方的，这里年年都能出不少的菌子。萧兰兰到了地方以后，千叮咛万嘱咐的让萧鹤川一定要跟紧了，不能乱，还吓唬他，要是乱跑了遇到野猪可就不得了，野猪可是会吃人的。萧鹤川的心智不过几岁孩童，自然对此事深信不疑，果然乖乖的跟在了2人的身后。3人开始埋头干活。江穗觉得采菌子是件特别有意思的事情，他乐此不疲。萧兰兰带他们来的这片板栗林子也是神了，这些菌子就跟长疯了似的，才刚刚开始采就已经装了一篮子了，而且大都是鸡腿菇、羊肚菌、红菇这些，一个个又大又漂亮。哟，今年是个肥年啊，往年可不见这么多菌子。咱们今天带上4哥倒是带对了，太背的背篓啊派上大用场了。是，我还是头一次看见这么多菌子呢。江穗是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他是个现代人，现代人在城市生活久了就对这些感兴趣，而且原身之前在江家的时候，每天家里的活儿都多到干不完，哪有空上山呢？上山采菌子这种好事儿都是江巧巧去的。嘿嘿，采菌子真好玩，我明天还要来。很快带来的篮子和背篓就全部都装满了，
三人才走完林子的一半，这时候才差不多中午。肖兰兰准备下午再来一趟，辛苦一段时间把这些山货晒干了，也是一笔收入，给家里减轻负担。因为肖家办个喜事的确花了不少钱。回到家里，周氏已经在做午饭了，刘氏则是不见踪影。肖母从菜园子除草回来，看见他们三个有说有笑的，还收获满满，内心十分满足。尤其是看见自家傻儿子这么喜欢他给娶的媳妇儿，他觉得自己做什么都值得了。哎呦，你们今儿个撞大运了，让你们找着个风水宝地了，这是？没有，就是往年经常去的那个地儿。不过今年也不知道咋了，这菌子跟长疯了似的。或许是因为我四嫂身上有喜气的原因，所以运气好，让我们给撞上了。我们下午准备再去一趟，还有大把没有采回来呢。今年争取多晒点干货，好拿去镇上多换点钱回来。那是，都是沾你四嫂的光。下午去的时候可也得注意着点啊，可别摔着碰着了，知道没？娘，我也要去，采菌子可好玩了，我喜欢采菌子。好，咱们家贺川真懂事儿，真厉害。肖母笑着，也没忘了自家的儿媳妇。这一上午累了吧？一会儿多吃点，吃饱点。瞧你瘦的，赶快啊，养得胖胖的，娘才高兴呢。江穗红着眼睛点头，笑起来两个梨涡深陷，好看得很。你这孩子，你这哭啥呀？傻姑娘。啊，媳妇儿哭了？为啥哭啊？媳妇儿不哭，不哭，你要笑，你笑起来可好看了。哟，这孩子还挺会心疼人呢。肖母很是欣慰。厨房里，周氏忙前忙后的，又要看火又要烙饼的。肖母一进来看见刘氏不在，就问了一嘴：“哎，咋就你一个人？老三家的呢？”在房里躺着呢，说是害喜难受。刘氏害不害喜的，其实大家心里都清楚，他就是想躲懒。他就刚1个月那会儿吐了几天，之后吃麻麻香，能吃能睡的。肖母也是无奈，这都是儿媳妇，虽说老三家的有了，但他也分配他干点轻省的活儿，帮着烧烧火、扫扫地啥的。结果他连这都不想干，老是找理由躲懒。家里的活儿全都是老二家的干，这时间久了，他嘴上不说，心里难免有怨言。看来他得想个法子了，不然这老二家的怨气积累的久了，是要出事的。午饭吃玉米面饼子、南瓜稀饭，就点腌萝卜和腌咸菜，还有酒席剩下的白肉。喂，中午你咋不帮着嫂子做饭呢？嫂子一个人多辛苦啊！哎呀，我这不是不舒服害喜吗？哼，看你这胃口好的，也不像是害喜啊。我看你就是懒的。嘿，小叶，你啥意思啊？我怀的是你的种，你可是阴阳怪气的给谁看呢？我哪阴阳怪气了？我这不是实话实说吗？你没有吗？我给你怀个孩子，我之前吐成啥样你亲眼看见的。咋的？嫁到你家来就是来干活的呗？少干一天活，还得翻脸不认人的。哎，吵什么吵？先吃饭，下午地里的活不干了。肖母沉着嗓子发了话，刘氏这才感觉有点害怕了。不过这事儿因为他起来的，刚刚他叫唤这么凶，要是还继续没事人一样吃饭，他面子上也挂不住，干脆起身气呼呼的回房间去了。他还怀着孩子，这中午不吃也不行。于是肖母又看向三儿子：“老三呐，一会儿你给他端房里去，好好说，别总是大吵大闹的。”知道了，娘。肖老三只觉得自家这个熊娘们事儿真多，只许他阴阳怪气别人的份儿，人家就不行呗。饭后，肖母单独找了老二媳妇谈话，好生安抚了一番，又把自己房里一块花布给了他，周氏这才有了点笑容。吃完饭，江穗和萧鹤川又和萧兰兰一起背着背篓上了山，继续采菌子去了。还是那个老地方，好在没让人发现，菌子都还在。这一路上，光担心着风水宝地让人给发现了。三人不再耽误，赶紧采了起来。萧兰兰叮嘱了萧鹤川，不能跑出视线范围内，一定要喊一声就答应的那种。我跟着我媳妇儿走，不会丢的。他也是粘人的很，一直跟在自家媳妇儿身边，寸步不离的。稍微休息了一会儿，两人继续往前采。萧兰兰时不时的在后面喊一声，他们两口子便答应一声。走着走着，前面有一道山沟，里面传来一些动静，似乎还有动物的微弱叫声。萧鹤川和江穗同时听见了这动静。鹤川，别去，危险。媳妇儿，
我就去偷偷的看一眼，就看一眼，好不好？那咱们只看一眼，要是不对劲，咱们赶紧跑。然后俩人便来到了山沟边上，扒开绿植往下看了一眼。好家伙，这不看不知道，一看就有了大惊喜。媳妇儿快看，下面有狍子和野猪，他们好像受伤了。山沟下头的确有一只傻狍子，还有一头野猪。狍子还活着，正发出微弱的呜咽声，似乎是摔断了腿动不了了。而在他旁边的大野猪不确定是不是还活着，反正是一动不动的，地上流了一滩红红的血。贺川，你快去叫兰兰过来，我在这里守着，快去！萧贺川看媳妇儿很急的模样，也顾不得内心的疑问和10万个为什么，他调转头就去找萧兰兰。哇，我的老天爷呀，咱们这是什么运气？这好事都让咱们遇到了。四哥四嫂，看来咱们家未来几个月天天都有肉吃了。真的？你怎么知道？哎呀，那下头不就是现成的肉吗？嘿，四哥四嫂，你们在这里看着，可得看住了，别让人发现了。我现在立马下山去地里找爹他们上来，把这狍子和野猪给扛回家。这2个倒霉玩意儿，肯定是打架的时候不小心摔下去了，也不知道在下面多久了，居然没人发现。行，你快去吧，我俩在这里守着，注意安全。萧兰兰点头，不敢再耽搁，撒丫子往山下跑了。萧母下午闲着，就在房间里给江穗改衣裳，毕竟早上答应了他的。周氏得了块花布，也准备做2件贴身衣裳穿，于是便跟着萧母一块儿在房间里边说话边缝缝补补。正忙着，就听见院子里乒乒乓乓的一阵响。哎，咋回事？这是不是出什么事了？兰兰呀，咋就你一个人回来了？你4哥4嫂呢？你4哥4嫂没事儿，你听我悄悄告诉你，出啥事了？这是着急忙慌的。晚上你就知道了，好事儿。萧母得知了真相，这心里的石头才落地了，转而换上了喜悦的笑容。萧兰兰还特意嘱咐他吊吊三嫂的胃口，别告诉他，就让他心痒痒。萧母也想着，正好他中午说话不讨喜，也是该捉弄他一下。而另一边，萧家父子4人在萧兰兰的带领下，以最快的速度来到了深沟发现狍子和野猪的地方。哎，野猪在哪儿呢？爹，三哥，野猪在下面呢，你们快看啊！哟，看着还挺肥，嘿嘿，哎，那狍子还活着呢。哎，野猪看起来至少250斤往上走。咱们先下去看看，把它们捆起来，等天开始黑了，咱们再下山，走小路回去，尽量别让人看见了。江穗和萧兰兰姑嫂2个也已经把竹篮和背篓都装满了菌子。萧父让他们3个先背着菌子下山，不然天黑了路不好走了。他们4个则是在后面抬着野猪从小路回去。萧母和周氏已经在院子里架好大锅烧了水。他们萧家院子比较偏僻，在村子最里面，也是在山脚下，旁边呢就几户人家。江穗3人带着菌子先行回来，和上午一样收获满满。哎，累着了吧？快洗手吃饭，咱们先吃，你们爹他们在后边吃。他们刚吃完饭不久，萧父他们父子4人可算是回来了，从小路上回来的，路上也没碰见人。娘哎，我没看错吧？你们从哪里弄来的野猪和狍子？老四和弟妹他们在山上发现的，这2畜生打架掉下了山谷了，让咱们捡到便宜了。咱们家现在不缺肉吃了哈，你偷着乐吧。爷儿几个赶紧吃了饭，休息好了，开始杀猪、杀狍子、刮毛和开膛破肚。野猪除掉猪血，大概是240斤的样子，狍子不到100斤，90多斤的样子。把肉都分好，还有野猪下水都要留着，可不能浪费了。大家忙活到半夜，烧着火把照明。除了村子里的狗知道这秘密，谁能知道他们家捡到野猪和狍子了呢？第2天早上，大家还是照常早起，除了几个爷们儿昨天累着了，得多躺会儿以外。娘，我和您商个事儿呗。行啦，啥也别说了，我知道你要说什么。你和你2嫂一人1块猪肉1块狍子肉，拿回去孝敬娘家去吧。哎呦娘，就2块肉哪够啊？我家里2个弟弟呢。要不那个猪下水再给我点呗，我爹可爱吃猪大肠了。哼，你家有2个弟弟，那咱们家还有5个大老爷们呢，4个都要下地干活，他们都爱吃猪大肠。再说了，我也是一视同仁，你2嫂都没意见，你哪来的意见？就这么着了，啥也别说了。娘，那明儿早你给4弟妹准备了啥回门啊？也和咱们一样吗？
正好也要和你们说这事儿，免得你们有意见。这野猪和狍子呢，是老四家的发现的。你们回门的时候都是1块猪肉、1包糖，外加10个鸡蛋。如今正好赶上了，有现成的，不用花钱买。我准备呢，给老四家的带上2块猪肉、1包糖、10个鸡蛋，再拿半个猪肝。江家和咱们一个村的，那狍子肉就不方便让他们知道了，免得到处去传。算起来呀，你们还是占便宜了呢。要是没有老四家的这运气，哪有你们往娘家带的份儿啊？这算起来好像是那么个道理。陆续的，萧兰兰和江穗都起来了。萧母把昨天改的2身衣裳给了江穗。中午是萧母在家里做的饭，周氏和刘氏吃了饭就带着肉回娘家去了。下午没什么事儿，萧母干脆跟着孩子们一起去山上采菌子。娘，兰兰，你们快过来啊！等母女2个过来的时候，只见江穗和萧鹤川站在一棵倒地的大松树前。娘，这也是我媳妇儿发现的，她说这是木耳，拿回去炒肉吃最香了。哎呦，乖乖呀，你们这是什么运气啊？昨天发现野猪和狍子，今天发现这么多的木耳，这可真是奇了怪了。娘，应该就是凑巧而已，咱们赶紧把这些木耳收了吧。采完以后，萧母想着赶紧走，赶紧离开这个地方。娘，我感觉这附近肯定还有不少，咱们再找找呗。至于您说的老虎，他们是深山野林、荒山野岭里面生活的。咱们这一片虽然说山多，可附近都是村子，村民们经常在山里活动。这些野兽除了冬天少食的时候会下山，到了这个万物复苏的季节，早都跑回大山里面去了。因为很多冬眠的动物都出来了，它们都不差吃的了，也就不会跑到这靠近村子的地方来了的。哎呀，来都来了，难道您不想多采点木耳再回去？那可都是钱。娘，我觉得四嫂说的对，这一片肯定还有不少。来都来了，装满了再走呗。那行吧，咱们再找找。不过呀，咱们得一块走，不能分开，都听见了吗？江穗3人连忙点头，尤其是萧鹤川，点头如捣蒜一般。等到带来的3个篮子、1个背篓都装满了，还有2棵倒了的枯木没有采完，看来明天还得再来一趟，不然这采不完的木耳放在这里烂了，怪可惜的。而且他们都知道了，要是不要了，这心里面得多刺挠啊！萧母回来就赶紧做饭，江穗也没闲着，帮着烧火。萧兰兰则是把今天下午采的那些木耳清洗干净，沥干水，好晒干。正好这木耳能吃到新鲜的，拿来炒新鲜猪肉，可香了。萧父从地里一回来，看见这么多木耳，又惊讶了一把，问他们哪里得来的。萧兰兰呢，便实话实说。萧父是没想到，这老四家的运气居然这么好，啥好事都能让他碰上。萧母把明天早上给江穗准备的回门礼备好，装在篮子里，还叮嘱2人早点起，早点睡。明天早上让萧鹤川陪着江穗一块儿回去。媳妇儿，你说我们什么时候能有小娃娃呀？鹤川，你刚刚说什么？我说咱们什么时候才能有小娃娃啊？三嫂早上和我说，现在我有媳妇儿了，只要和媳妇儿一起睡觉，就会有小娃娃的，就像她一样。这个三嫂，我真的是服了，她居然和萧鹤川说这个。现在还不行，因为我们还小，还没有到时候，所以不会有小娃娃的。要是等你哪天好了，你一定会很后悔自己今天晚上问出这句话吧。等到你恢复的那天，便是我们2人重新认识的那天，一切都得重新开始了。那个时候你就不会想这些了。面对一个曾经素不相识的人，那还要等多久？1个月够不够？不够，至少还得要个3年吧。3年是多久？过年你知道吗？知道啊，我最喜欢过年了，因为有新衣裳穿，还有桃酥饼吃，有肉吃。从现在算起，等你过第3个新年的时候就到日子了。我知道了，媳妇儿，那我就等，3个年以后，找你要小娃娃，一言为定，骗人就是小狗。萧鹤川得到了答案，这才作罢。很快2人都睡着了，一直到第2天早上自然醒。除了他俩呢，萧母也是做了一个很美好的梦。梦里有个老神仙告诉他，他们萧家来了个送福锦鲤，是个大福星，以后会一帆风顺，红红火火，让他一定要好好接住这福气。陈青花看见江穗回门，提了一篮子沉甸甸的东西，原本板着的脸才有了笑容。陈金花连忙把东西拿去了里屋。喏，喝水吧，新媳妇。不用了，我们不渴，这就要走了。哼，停，现在找着婆家硬气了，
穿上新衣裳、新鞋子，可不得了哦！以为自己野鸡飞上枝头，成土凤凰了？你呀，最多也就是个麻雀，说是麻雀都抬举你了，自己上赶着的，还以为得了什么便宜。这俗话说，嫁汉嫁汉，穿衣吃饭。我姐看着，等你们家老公公老婆婆干不动了，你上哪儿硬气去？唉，只怕到时候还不如从前呢。这就不劳你们费心了，我以后一定会越过越好的。哼，就是我媳妇说的对，等着瞧吧。哎呦，可笑死我了！就凭你，哼，我等着瞧就等着瞧。陈金花听着外面的动静，愣是一点没受影响，喜滋滋的想着怎么处理这2块肉和猪肝。肖母和肖兰兰特意赶在中午前回来，想着把午饭做了，但是没想到回家的时候，家里的院子已经升起了炊烟。我说咋的？陈金花没留你们吃个午饭再走？没有，我们去打了个照面，转身就回来了。而且我也不想留下来吃饭，无所谓。真是个铁石心肠的玩意儿！你好歹在他们家也10几年，真就一点感情都没有。唉，我如今倒是心疼我那些肉和糖了，尽数废了小人。哼，只是委屈了你碎丫头。娘，我不委屈，你已经让我很体面了。娘，我以后再也不去陈寡妇家里了，他们都是坏人，让我媳妇儿不高兴了。我媳妇儿不高兴，我就讨厌他们。好，以后不让你去了还不成？你呀，今儿个倒是懂事儿，还知道帮着看火呢。一会儿奖励你喝糖水。一听说有糖水喝，萧鹤川这才喜笑颜开，把不高兴的事儿甩在脑后了。2嫂周氏和3嫂刘氏是下午先后回的家，看得出来俩人回了一趟娘家，各有不同的感觉。夜里，萧老二的房间里，先别急着睡，把这药趁热喝了，我也喝，喝完咱俩在家把劲儿，争取早日怀上。可别，上次你娘整那个土方子，喝完以后害老子窜了3天，谁知道这一次又是什么玩意儿？可别把我给闹死了！呸！什么死不死的？难不成我娘还能害咱们不成？我这不是想着咱们俩能早日怀上孩子吗？是，她是不想害我们，可我娘不是说了吗？这种事啊，顺其自然就好。她又没催着你生，只是咱们和孩子的缘分还没到而已。反正我不喝，你最好也别喝，别到时候啊没毛病都给整出毛病来了。是，你娘是没催我，可你看看老3家的那个，仗着自己有了，啥都要压我一头，嘚瑟给谁看啊？张口闭口就是她怀着孩子，劳苦功高，尾巴都要翘到天上去了。你再看看村里那些长舌妇，我哪会儿出门不被他们背地里笑话，笑我是个不下蛋的母鸡。所以我只要一天怀不上，我就一天在这个村里抬不起头，一天在这个家里抬不起头，只能唯唯诺诺的干活，不敢有怨言。我受够了，你知道吗？小面，你要是有心的话，你就照我说的办。你以为老子不想要孩子呀？但他就是怀不上咋整啊？这没脸的不是只有你一个，可你也不能病急乱投医吧？我是不是和你说过，等咱们攒够银子了，去找个好点的大夫瞧瞧？可你偏要自己折腾，不拿自己的身体当回事儿，乱吃药，咋的？你娘说话比王母娘娘还好使呗？这都多少次了？你怀上了没？我就问你。反正这药，萧冕是铁了心的不想吃。周氏被说的无言以对，泣不成声。而在另一边，萧家老3萧毅这边也没有安静到哪里去。哎呀，我昨儿个不是回了趟娘家吗？正好赶上我娘在给我哥张罗亲事，说是我哥看上了村里哪家的姑娘，于是我娘就派人去说，人家姑娘倒是愿意，就是人家家里吧，要4两银子彩礼，还要整20红布2只大公鸡送过去。哎呀，你也知道我家里人多，我爹呢又是个体弱的，干不了什么活，这些彩礼还有布什么的倒是好说，咬咬牙也能凑出来，可这后头办酒席不是还要花钱吗？我爹娘也不好意思找我开口，但是能借的都去借了，大家日子不好过，我就想着你能不能找咱娘商量商量，借个1两半两的，让我哥把这喜事给办了呗。你觉得咱家还能有钱？前几天才给贺川娶了媳妇儿，你亲眼看着呢，花的不少。去年咱俩成亲了，不也是你家拿去了3两银子彩礼？这前后不过半年，家里的钱早就掏光了，哪还有闲钱往外借啊？不是我说，你娘图什么呀？花5两银子给你傻子弟弟娶个干巴巴的媳妇儿回来，还操办这么热闹，真是打肿脸充胖子，把银子都花在不该花的地方了。你说什么？你再说一句，我弟弟咋的你了？你这么嫌弃他？还有我娘的银子，她爱怎么花怎么花，你管得着吗？就你家的事儿是正事儿的，啥都紧着你家就好是吧？我告诉你，你可以说我不好，
你就是不能说我娘还有我兄弟他们半句不是，没人欠你的。我不就是提一嘴吗？我也没说什么呀，不干就不干呗，发什么火啊？我肚子里还有你的种呢，你要是给我下出个好歹，有你后悔的。借钱的事我劝你最好别找我娘提，你家那边也不急于这1个月2个月的吧？等这几天地的活忙得差不多了，我就去县上找事儿做，多少赚点，有多的你就拿回去给你娘应急。还有，你少在二嫂面前提孩子，别哪壶不开提哪壶的。知道了，你又不是不清楚我的脾气，我说话的时候哪里会考虑那么多？你的话我放心上了还不行？女人就是这样，只要你态度摆正了，她就能好好说话。萧逸这也算是软硬兼施了。今儿个早上，二嫂周氏迟迟没有起床。哎，小冕呐，你也真是的，娘和你说了多少次了，别和你媳妇儿吵，她心里苦着呢，着急上火那是正常的。等家里的活忙完了呀，你就赶紧去找点事做，赚银子带着她去看好大夫去。一会儿啊，吃完饭你好好哄哄她，你媳妇儿是个好的，勤劳能干，你不该欺负她。知道了娘，我会去哄的，让您费心了。萧家这几个孩子都被教育得很好，是非分明，三观正。饭后，江穗和萧兰兰继续上山采菌子，萧鹤川也跟着一起。今儿个又得琢磨换地方了。村里附近这2座山都被村民们采得差不多了，现在就是走远点，多采点。3人走了差不多1个多时辰，这才选定了一座大山上去。这边的菌子不如之前那片板栗林子多，但是胜在大个，品相好。江穗和萧鹤川在一处，2人找得十分认真。江穗就好像是开了导航一样，一路走一路捡。走着走着，走到一棵枯木面前，定睛一看，枯木上居然长了3朵灵芝。江穗难掩激动，哎呦，这运道，将来要不要考虑做点生意啥的？江穗把手放在衣服上擦干净，小心翼翼地跪在地上去摘那几朵灵芝，生怕把灵芝弄坏了。媳妇儿，你干嘛呢？转眼他看见躺在地上的3朵灵芝，眼睛一亮。哇，媳妇儿，好大的菌子啊，好漂亮。说着，他伸手就想去拿起来看。还别动，鹤川，这可不是菌子，这是灵芝，比菌子值钱好多好多倍呢，别弄坏了。灵芝是什么？灵芝是中药材，很值钱的中药材，可以救命的。江穗为了不破坏灵芝，把自己篮子里的菌子一股脑的都倒在了萧鹤川的背篓里面。2人转头去找萧兰兰报喜。天哪，四嫂，你这是被福星附身了吧？你怎么运气这么好啊？我也不知道呀，反正就是遇见了。我估摸了一下，这几朵灵芝至少也得6、7年的年份了，就是不知道能值多少价格，最好是能趁着新鲜赶紧转手卖了，还能多得点钱呢。你说的对，我们要不要再在这附近继续找找？就像你说的，既然出现了，就代表这附近肯定还有。兰兰，这灵芝之所以稀罕，就是因为它不是菌子、木耳这种常见的东西，物以稀为贵，这东西遇见了就是运气。这要是到处都有的话，那还能算得上是稀罕吗？也是啊，四嫂，你可懂得真多。是我俗气了，不过我觉得还是应该找找看，万一见鬼了呢？萧兰兰还是想要继续找找看的，谁能和钱过不去啊？就像她说的，万一见鬼了呢？既然如此，江穗也只好依着她。于是3人拿着棍子开始地毯式搜寻，但是很遗憾的是，找了很久，菌子找了不少，就是再也没有看见灵芝的身影了。正当萧兰兰准备放弃的时候，只听不远处再次传来了江穗的惊呼声。哎呀，灵芝呢？在哪儿啊？灵芝没有，人参倒是有。啊，人参在哪儿呢？那这就是人参啊。四嫂，你确定没和我开玩笑？我当然没有开玩笑，因为人参长在这树的下面，需要耐心去挖。等着吧，我给你们挖出来看看。江穗拿着锄头把表面上的土松了松，然后就开始徒手去挖，倒腾了将近1个时辰，终于把2颗人参挖了出来。哎呀，还是不小心弄坏了一根，咱们得少赚几两银子了。四嫂，你别难过了，你想想看啊，这要是换作是我，1两都赚不到，何况是少赚几两呢？有总比没有好，看开一点吧。那正好，这个弄坏了的参刚好拿回去煲汤喝。三嫂不是怀着孕吗？可以补一补。听你的。那咱们是现在回去，还是继续再看看呢？
咱们先回去吧，把这事儿告诉娘，尽快出手是最好的。媳妇儿你好厉害啊，每次都能捡到宝贝。贺川也很厉害呀，这几天很乖呢，从来不喊苦累。等人参灵芝换了银子，叫娘给你买好吃的。他现在就是小孩子，所以用好吃的来哄是最有用的。三人没再继续耽误，提着今天的战利品就回家去了。哟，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这是又找到风水宝地啦？是啊是啊，今儿个收获还不错，所以就早点回来了。萧兰兰把装了灵芝还有人参的篮子紧紧地护在手边，上面盖着一块布，原本是为了保证菌子新鲜，不被太阳晒蔫巴的。这会儿也没人能隔着布看见里头的东西。江穗见状，看见一边不做声倚着房门吃瓜的三嫂刘氏，也就明白了萧兰兰的意思。刘氏看没什么好打听的，也就继续回房里待着了。咋的了，碎丫头？你这是要跟我说啥呀？娘，我今天又弄到好东西了，你瞧。哟，这可是灵芝。是的娘，这些都是灵芝，还是品相很好的灵芝。这2根则是人参，应该能卖不少银子。不过很可惜，有一根被我给弄坏了。哎呀，老天爷呀，我真是没在做梦啊！穗穗呀，你可真是咱们家的福星啊！娘，咱们明天就找家好的药铺，把这些灵芝和人参卖了吧，以免夜长梦多。至于那株坏了的人参，就留着煲汤用吧。三嫂怀着孕需要补身子，二嫂的身子也需要调养不是，别浪费了。好，听你的，东西是你带来的，你说咋办就咋办。明天呐，娘带你去镇上的药铺走一趟。娘，咱们镇上离县里头远吗？说远也不远。如果是搭马车去的话，一来一回也就1天。早上天不亮就动身，手脚快的话，能赶在天黑之前回来。穗穗，你可是还有别的打算？娘，我想着这么好的药材，品相俱佳，要是在镇上的药铺，铁定会被压价。咱们又是头一次去买卖药材，一出手便是灵芝人参，就怕别人欺负咱们是外行，低价买入，到时候转手就高价卖给那些地主富豪了。但如果能跑趟县里的话，咱们肯定能多赚点。县里南来北往都是生意人，市场大了，识货的人就多。到时候咱们直接去最大的药堂谈，这些大药堂根本就不依靠这点子差价赚钱，那种地方才是主打治病救人的，他们只需要自己的库房多点好的药材托底，到时候就不是咱们被压价了，相反咱们还能抬价呢。我看了一下，咱们这几朵灵芝少说得有6、7年的品相，这些人参也不差，咱们可得好好计划，别怕麻烦，能多赚一点就多赚一点不是？你说的对，镇上那些个药铺就只想着怎么多赚点咱们这些小老百姓的银子，根本呀没什么良心可言。每回去抓点药，恨不得把那药材全给你抓回去才好，一个个精打细算，吃不得一点亏，有啥好东西都拿去讨好那些个地主员外了。穗穗呀，还是你聪明，你脑子可比娘好使多了。这样吧，那就依你说的，咱娘俩明天跑趟县里去，一会儿我就找二麻子说一声，让他明早套上个牛车，天不亮咱们就动身到镇上去赶县里的马车。婆媳俩人敲定了主意，明天一早跑一趟县里。临了，萧母还特意嘱咐江穗，让他先把这事儿兜着，家里人谁也别告诉，一切等回来以后再说。萧母出来以后，特意找到萧鹤川嘱咐了一番，让他千万别说漏嘴了。萧母又去找了二麻子一趟，让他明天早上天不亮就套好牛车等着，送自己去镇上。给的理由是他要带新儿媳妇去一趟寺庙拜拜神，给他添点香火气。对家里也是这么说的。二位，看诊还是抓药啊？小哥，我们不问诊也不抓药，我们是来卖药材的。这位婶子，我们济善堂有专门的药材供应商，平时不收零散药材的，要不您还是去别家问问看。这位小哥，我们带来的并非是普通药材，你瞧，这样的济善堂可愿意收？昨天才新鲜采摘的，保存完好，品相俱佳，劳烦您进去和管事的通报一声，给个机会吧。江穗带他看清楚以后，便迅速盖上了花布，面上不显不露。行，那我进去通报一声，二位稍等片刻，我去就来。小厮麻利的跑回了药堂里，找到了济善堂花溪县分号的管事，和他简单说明了情况。管事听后，让他去把人请进来，到后面的茶室去谈。二位，东西先让我看看吧。我们济善堂行事一向公正，若是东西好，肯定不会叫二位吃亏的。管事的用十分专业的手势，拿起其中一株紫灵芝放在手上打量。没一会儿，管事的已经看完了。二位，东西我已经看过了，是好货。
这2朵紫灵芝的年份大概在10年左右，品相算是上乘。按照市面上的回收价，我给你们8两银子一朵。至于这朵赤灵芝，年份大概是8年左右，品相较2朵紫灵芝稍微次了一些，就算5两银子吧。这根参是野山参，年份的话不到30年，但是根须茂密，胜在品相，就算4两，加起来一共是25两银子。二位看看可行？管事儿仔细的把这里头的门道说给娘俩听，并没有占他们便宜，给的是实诚价。可以，您是个爽快人，积善堂的名声在外都是夸奖的好词儿，我们也信得过。就按您说的，25两银子成交。行，我这就让账房出2张字据，买卖有凭有据，你我都放心。待字据写好了，咱们都按过手印，落了名以后，我就让账房准备现银给你们。很快，账房先生便拟定好了1式2份的字据，萧母和管事的1人1份。管事的已经在2张字据上写了名字，还按了手印儿，右下角还盖了积善堂的印章。可轮到萧母的时候，他犯了难处。他按着手印儿可以，可是他不会写字啊。可江穗之所以让萧母签字，原因很简单，原主江穗没有念过书，大字不识一个，根本就不会写字。他也不能随便露馅儿不是？要不然连本书都没摸过的人突然会写字了，岂不是招人怀疑？这位大娘，您要是不方便的话，我可以代笔，您把名字告诉我就行。但我有言在先，这字据上的内容你已经清楚了，有关于银子的哪儿都不能含糊，事关你我2人的利益，我一手交了钱，你一手交了货，日后东西出了问题，你可就不能独善其身了。他把自己的名字告诉给管事的，管事的拿起笔，在他按的手印上签上了他的名字。但在结账之前，管事的还得再问一问：二位是哪里的人呢？家住何方啊？这个咱们积善堂也得打听清楚，不怕1万就怕万一，日后方便寻人。管事儿的，我们娘俩是婆媳关系，我们是花溪县白马镇仙鹤村的。我丈夫家姓萧，村里就我们一家姓萧的。我有4个儿子，到时候去了一打听都知道。哟，那你好福气啊，4个儿子，以后享不完的清福。还有你这儿媳啊，也是这个。那是，这是我4儿媳妇儿，数她乖巧聪明呢，懂得还最多。账房很快拿着银子过来了，2个价值10两的银锭子，还有5两碎银。管事的，能否麻烦您给我们把这2个银锭都换成碎银？都换成碎银子，这是何意？管事的，我们都是庄稼人，家里离这县里也远，这银锭子揣在一个兜里，未免太招人注目。我们娘俩又都是女子，手无缚鸡之力，对吧？小心点总是好的，所以我就想着要把这银锭子换成了碎银子，我们更方便带在身上。还有一句话说得好，鸡蛋不放在一个篮子里，要碎也不能全碎了，不是？再一个，换成碎银子的话，平日里也好花销，能找得开。嗨，都是小事儿，给你们换就是了。你倒是心思细，考虑得很周全。他一看江穗就是个当家的料。买卖做完了，管事的让伙计送娘俩出门，十分客气。才走下台阶，一辆马车便停在了积善堂门口。马车上走下来一个年轻男子，身着浅蓝色锦衣长袍，袍角和袖口绣着竹子，浅浅的，很是清爽好看。腰间还配着香囊玉佩，头戴玉冠，是个贵公子。二公子你怎么来了？快请进，我这就去告知管事。路过华西县，顺便过来巡查一番。最近店内可有琐事繁杂？公子的声音温润，一如其表，但江穗和萧母也只是顺道看了个热闹，没放在心上。走，咱们去给贺川买桃酥去，再去给你买些花布，裁2套衣裳穿。哦，还有，答应你嫂嫂们的绣花鞋，那鞋底子还有里子面子都得买去。不过你放心啊，我不花你赚的钱买，娘花自己的钱给他们买，这些钱啊都是你赚的，自然都给你。哎呦娘，什么你的我的，你花就行了。但是我觉得吧，今天买桃酥回去就行，至于别的就改天在镇上买吧。路途遥远，咱们这大包小包的拿着也不方便，而且我也不急着穿新衣裳，县里头的东西肯定是比镇上贵，所以咱们还是改天去镇上再买吧。今天就早点回去算了。而且财不外露，咱们穿这么寒酸还大包小包的整，那不就是在露财吗？那行，就听你的。今儿个只买桃酥回去，多买点，大家一块儿吃。好嘞，买桃酥去。江穗一手挎个篮子，一手挽着萧母的手，娘俩乐呵的去找糕点铺子去了。江穗觉得什么都可以不买，但答应萧鹤川的桃酥一定得买。但是娘俩不知道的是，
这才前脚踏进了糕点铺子，后脚身后就跟了一个年轻的男子，搁那店门口东张西望的，似乎是在确定些什么。肖母一共买了2包桃酥，这桃酥38文一包，贵的嘞，里头也就10多块，但是架不住它好吃，还经得住放啊。买完了桃酥，婆媳俩就一路出了城，赶了快要出发的一辆马车回了镇上，又到镇上坐牛车回村里，申时就到家了。嘿，你们娘俩够能耐的呀，这么大的事儿居然能憋着不说。那哪能说呀，我告诉你啊，你也不许说，这银子是穗穗的，灵芝人参都是他认出来带回来的，咱们可不能惦记。他想怎么花那是他的事儿，愿意让我们沾瓜你就偷着乐吧。哎，你可得把嘴闭严实了啊，别让那老2家的和老3家的知道了，到时候他们要是插一脚进来，这银子你是分呐还是不分呐？要是分了，那对穗穗也不公平啊，毕竟他们俩可没出一点力气，亲兄弟还得明算账呢，到时候可别把他们妯娌之间的矛盾给搅和出来。我知道，老婆子，我是那不明事理的人嘛，我不会说的。再说了，江穗嫁给咱贺川本来就是委屈了，人家不嫌弃有啥可挑的？要我说，她是3个儿媳妇里边最省心的一个，或许真像你说的，她是咱们家的送福锦鲤，她一来呀，啥好事都可劲儿的往咱们家钻呢。是啊，穗穗乖巧，人也聪明，主意正，在外头也撑得住场子。以后啊，我可是多了个帮手啦。哎，对了，还有1半的银子在我这儿呢，我得给穗穗送过去。这会儿啊，给你瞅瞅，白花花的银子可美了。他把钱袋子宝贝似的拿出来，松开口子给萧父看，里头都是碎银子，摇一摇还磕得叮当响，让人看了听了浑身舒坦。萧母准备去一趟江穗那里，这刚出门就迎面撞上了江穗，他也来找萧母送那另一半银子。孩子，这都是你赚的，都是你的，娘可不能要。我刚才还说要把身上这1半也给你送过去呢。娘，我是认真的，这银子就放在你那里，以后家里哪里有需要就补哪里。说实话，我很感谢您把我从江家带出来，让我脱离那个魔窟，对我好，给我体面。要不是您，我说不定已经被卖给镇上哪个地主当小妾去了。您对我的恩情，我心里记着呢，一辈子不敢忘。所以，我当您是亲娘，相信您，也想对您好。这银子就放在您这儿，我放心。而且，我那屋里平时人来人往的，这不是怕丢吗？那行，你既然都这么说了，那这银子娘就暂时帮你保管着，你要用的时候我再给你，不会乱花的。不用，我都说了，家里哪里需要就补哪里，不用顾忌我。咱们是一家人，一家人不说2家话。再说了，往后贺川要是好了，他肯定还得继续念书，念书不得花银子啊？这银子可以攒着，将来给他念书用。穗穗，你真觉得贺川将来还能好？能好，一定能好的。贺川不是一般人，他得是天上月，总有圆满的那一天。亲临起飞池中物，他小时候那么聪明，老天要是有眼的话，断不会叫明珠一直蒙尘。说的真好，穗穗，你也不是个一般人，因为一般人说不出这样的话来，你可一点都不像没有念过书的呀。对了，娘，这25两银子拿3两出来给兰兰吧，她也出了力气，这是她应得的一份。您记得给她，让她拿着当个提起钱。她的情况我也知道，既然夫婿难寻，那她自己的腰包就得硬气点，以后才能护得住自己。江穗始终记得萧兰兰的那一份，她被命格的事情给烦扰着，找不到好的夫婿，有钱也行，钱能买到快乐和安稳。萧母看她居然还惦记着兰兰，心里又是一阵感动。江穗走了以后，萧母就按照她说的，送了3两银子过去给萧兰兰。萧母把江穗的意思说给她听了，萧兰兰见了那3两银子，一时间思绪万千。既然夫婿难寻，那自己的腰包就得硬气点，以后才能护得住自己。你四嫂这么惦记着你，你可得要记她的情。我知道了，娘，我不会忘记的。3个嫂嫂里面，我和四嫂最合得来，年纪也差不多，我俩有话说呢，以后也多个知心人了。好，那你把银子收好了啊，千万可别弄丢了。时候不早了，娘就先回屋睡去了。日子就这么平静地过了几天，地里的活儿已经干得差不多了，萧父他们父子几个也就闲了下来。于是兄弟几个商量着各自出门找点活干，也好挣点银钱回来压箱底儿。老大虽然丧偶，
但他还有个儿子，爹娘平时帮忙看着，他得负责做事赚钱回来补贴。老二老三也都有家室了，平日里总不能伸手和爹娘要钱，自己的小家也多少得攒点零花。尤其是老三马上升级当爹了，那不得把媳妇月子要吃的鸡蛋钱挣到手。而香兰兰和江穗他们采的菌子已经够多了，于是这2天便没再上山，而是老老实实搁家里待着，没事帮着萧母干点活。4月份的天气，太阳晒在身上暖洋洋的，一家人搁院子里晒着太阳，顺便商量一下去哪里找活干。赶巧刘氏的娘以及哥哥刘江就来了，刚巧赶上午饭的点儿，亲家来了，萧母下厨炒了肉和蛋，还蒸了大馒头，该有的礼数一点不差。吃饭的时候，刘氏的娘才告诉他们，说是自家大儿子刘江下个月就要成亲了，已经定了下来，是来报喜的，请他们一家人到时候去喝喜酒。要成亲可是大好事儿，萧父萧母笑着祝贺道喜。萧母眼明心亮，心里知道亲家母这一回亲自过来，保不齐得和钱搭边儿。他心里盘算着，要是借个1两半两，他多少还是愿意的，但要是借的多了，他也拿不出来。在饭桌上当着这么多人的面，那也还是不好意思开口，刘母便一直忍着没说，一直到吃完了饭以后。亲家母，我有点事儿想和你商量商量。啥事儿啊？您说，需要我出力的地方，我绝不含糊。倒不是需要你出力气，就是，哎呀，我都不好意思找你开口的，但又实在没办法了。哎呀，你就说吧，老姐姐，我听着呢。是这么回事儿，我那大儿子刘江啊，今年也已经20有2了。寻常男儿这个岁数，孩子都有了，就他还单着。今年好不容易有个看上他的姑娘，愿意和他过日子。哎，你也知道，我家那口子身子骨不算硬朗，开春的时候又病了一场，花了不少银子。这不事儿赶事儿了，这节骨眼上家里好事将近，我想着这好事不能多磨呀，可又奈何人家姑娘家要的彩礼多，说是要4两彩礼，外加扯几尺大红布做嫁衣，还得要口大红木箱子添彩。好妹妹，你说这不给我出了个大难题吗？又是彩礼，又是布，又是红木箱子的，那到时候办酒席也得花银子啊！我这实在是没法子了，腰包瘦，又不能眼睁睁看着孩子的好事搅黄了，这才舔着脸来求你了。亲家母啊，你说的这些我都懂你，但是你也要知道呀，我们家前些日子才给我那4儿子办了喜事儿，娶了媳妇儿，如今这腰包也瘦着呢。不过你放心，多少我还是得帮帮你的。我这儿还剩着1两银子，一会儿我就都拿给你，你先凑凑，毕竟孩子的事儿是大事儿。你再找其他亲戚凑凑，先把儿媳妇娶进门。至于银子嘛，来日方长，以后再慢慢还就是了。不行啊，亲家母，我这能借的都借了，大家都困难，我也是没办法了才舔着脸来找你开口的。你看看能不能再多添点儿？亲家母，你这话说的，那他们有难处拿不出银子来，我们就没难处了吗？这年头谁家日子都不好过，更何况我这儿还有一大家子人要等着吃饭呢。我这1两银子已经是我们家的全部了，你愿意拿就拿着，不愿意就算了。萧母也不惯他的毛病，和你好言好语的说，你还得寸进尺上了。刘母见谈不拢，索性也不装了，气呼呼的就去找自己闺女去了。刘氏那哥哥刘江则是在院子里走来走去，东张西望的，也不知道在寻思啥。过了一会儿，刘氏气势汹汹的冲了出来，直接找到萧母撒泼。哼，好啊，你们萧家人够精明的啊！兜里揣着好几10两，吃独食偏心小的，藏着掖着不告诉大家伙，把大家都当傻子蒙在鼓里呢。哼，口口声声说是一家人，结果这心眼子比谁都多。萧毅见自家媳妇儿在这大声嚷嚷，连忙走上前来。你又发什么病呢？大家都跑到院子里来了。我发病？萧毅，你自己问问你娘，干的是这事儿吗？带着自己的小儿媳妇儿，偷偷摸摸跑到县里去卖灵芝人参，赚了好几10两回来，愣是一个字都不透露，还搁那装呢。要不是我家里人亲眼看见了，我还真以为他们是拜神去了呢。结果呢，是去闷声发大财去了，赚的银子一点都不打算分给你，全都留给他那傻儿子呢。哼，我倒要看看他这么偏心那个傻子，
以后谁给他养老送终？一声清脆的耳光响彻了整个院子。我和你说过的，不许骂我娘和我兄弟。萧逸，你居然敢打我女儿，我可你惊了！你敢打我妹子，你看我怎么收拾你！他撸着袖子上来，就直接给萧逸脸上来了一拳。萧逸也不还手，自知理亏呀。可萧家几个兄弟不能眼睁睁看着萧逸挨揍，于是上前来拉架。大概这萧母和江穗都没有想明白，这事儿为什么会被刘家人知道？难不成是那天在县里被他们看见了？可就算是看见了，也不该知道的这么清楚啊！积善堂不可能这么好打听事情，别人一打听就全说了。不过当务之急是先稳住场面，不然这大白天的，虽然萧家偏僻，平日里院子前没什么人走动，可万一被人看了笑话咋整？于是，够了，都给我住手！随着萧父吼了一声，院子里的人才安静下来，看向他。哎，你刚刚说我昨天带着江穗去了一趟县城，的确是有这么一回事。我们也的确是去卖灵芝人参了。哼，既然你们都知道了，那我也就没必要瞒着了。可这事儿我得说清楚，不存在什么偏心不偏心的。因为卖灵芝人参得来的银子，除了江穗以外，和我们没有半点关系。灵芝人参是他找到的，他采回来的，这一点兰兰和贺川都可以作证。要不是他，我们也根本不认得什么灵芝人参。我呢，只是陪他去了一趟县城而已。那既然是他采回来的，那这些银子就都是他的，谁也没有资格过问。更别提你们这些没有出过一点力的，还想分一杯羹不成？说到这里，一直在角落里默不作声的周氏也抬起了脑袋，先是看着萧母，随后看向了江穗，眼神里头说不清有什么情绪，总之没看到贪婪。哼，娘，你这话说的可就不对了。你平日里不是最喜欢说一家人不说两家话的吗？那既然江穗已经是萧家的儿媳妇了，那她和我们就是一家人。既然是一家人，那赚了银子何必藏着掖着，拿出来大家伙一起花呀？平日里三个兄弟照顾着老四，没有功劳他也有苦劳，帮衬兄弟怎么了？你说的倒轻巧，说这话之前也不问问自己，换作是你拿到这笔银子，会不会想着拿出来大家一块用呢？你自己都做不到，何必要求别人做到？哼，我娘只是想管你们借点银子给我哥娶媳妇而已，又不是不还了，干嘛这么小气，还藏着掖着呢？就是，我们又不是不还了。贺川媳妇儿，我看你呢也是个乖巧懂事的，一定能明白婶子的难处。只要你愿意借婶子银子，我们一定会还给你的，成不？这银子我当然愿意借。我就知道，一看就是个好孩子，懂事。哎，别啊，四嫂，这银子借了可就是肉包子打狗了。嘿，你这丫头真是少教，你说谁是狗呢？一个黄花大闺女不在自己房间里待着，你出来凑什么热闹？刘婶儿，你想借多少银子啊？我算了一下，彩礼加上红布，加上打箱子柜子这些家具的银子，还有到时候办酒席的银子，借个10两银子差不多就够用了。10两？他真是狮子大开口，他咋不上天呢？这到底是他娶儿媳妇还是想萧家帮他娶儿媳妇？10两花不完还能有剩，到时候日子可滋润了。好家伙，这算盘珠子都崩到我脸上了。10两啊，有点多了，不过也不是不行。哎呦，不多不多，听说你们一共卖了25两银子呢，10两银子算什么？你说是吧，贺川媳妇儿？哎，婶子一看你就是个大好人，长得又俊，心眼又好，你这么善良的人，以后是会有福报的。瞧瞧，他果然打听的门儿清，连人家卖了多少银子都知道。他现在那叫一个高兴啊，感觉得来全不费功夫，还得是未经世事的小丫头好骗。萧母急坏了，捂着额头不知道该咋说。他真以为江穗同意了，心道这孩子真是糊涂啊。萧父在一边也是干着急，又不好说什么。那原本话也是他们自己说的，这钱老四媳妇说了算，结果就让人钻了空子了。年轻人还是经历的少啊。婶子，这银子可以借给你们，但我可得有言在先。啥言啊？你说，我们听着。这借钱呢，讲究个有借有还，想必大家都清楚。不过在我这里要想借我的银子，那可有点麻烦。不就是借个银子吗？能有多麻烦？你要是怕我们不还，给你写个借据呗。借据自然是要写的，
但我所说的麻烦是，这10两银子不是一笔小数目，我要求得在借据上写明还款期限。我想1年应该差不多够了，只要你们在借条上写上1年后如期归还10两银子即可。除此之外，我还要拿着这借据专门去一趟镇上，找到庭长大人做个公证，盖上印章生效。1年后若是你们不按时归还，我便可以去庭长大人那边上诉状，请庭长大人代为出面索要欠款。综上，你们如果没有意见的话，那就照我说的办。借据盖完章以后，我就把银子借给你们，如何？在古代呢，镇上处理民事纠纷的官员称为庭长，隶属于县令管辖，无品阶，但实俸禄。万万没想到啊，江穗原来在这儿等着呢。这下子轮到萧家人心情舒畅了。嘿，老四媳妇儿，你也不必如此刻薄吧？都是一家人，何必弄得那么生分？银子我们会还，用得着闹去庭长大人那里去吗？哎，就是，也不怕为人笑话，多大点事儿啊，还要找上庭长了？不想借就直说呗。切，是求着你们借钱了不成？哎，这话可就不对了。什么叫小事儿？10两银子对于咱们乡下人来说，那可不是小事儿，超过5两就能去庭长大人那里盖章的。再说了，老话说得好，亲兄弟还明算账，这刘家大哥和贺川他们也不是亲兄弟，那就更加得算清楚了。反正这银子我是愿意借的，我只是合理的提出了自己的要求，你们不同意我也没什么损失，毕竟谁的银子也不是大风刮来的，对吧？真没看出来呀，老四媳妇儿，原来你才是道行最高的那个，一张嘴能翻出花来，平日里还真是低估了你。哼，那是，道高1尺，魔高1丈，不知道的还多着。小叶，你哑巴了是不是？看着你媳妇儿被人欺负，你居然一点表示都没有。你想我有什么表示？今儿是我的错，我对不住你，不该动手。你们想怎么打我骂我来解气都行，但我还是那句话，说我可以，说我父母兄弟不行，他们没做错什么，家里更没亏待过你。四弟妹的银子你们想借，人家还不能提要求了，又没收你们利钱，不乐意也没办法。哎呀，我的命怎么这么苦啊！我这还怀着孩子呢，我的人都欺负我，自己爷们儿也不心疼我，我死了算了。哎呀，我可怜的女儿啊，这娘没本事，护不住你，也没那么大面子，让你婆家人瞧不上。不过没事，他们不稀罕你，娘稀罕你。你收拾东西和娘回家住去。眼看着刘氏要闹着回娘家，萧母还是着急了。这刘氏再怎么帮着娘家胡闹，可她肚子里还怀着孩子呢，于情于理也不该就这么让她回去。可萧毅也在气头上，他一个大男人不要面子的吗？行了娘，他要走就让他走，要不了多久他就会回来了。她一个嫁出去的女儿还怀着孩子，长期住娘家不回去，除非她不怕村里人议论她，说她闲话。很快刘氏就收拾好了包袱，他娘扶着她往外走，头也不回的。我告诉你们，我妹怀的是你们萧家的种，你们要是不怕村里人笑话自己的孙子还得姥姥家养活，就自己拿出点诚意来，要是诚意不够的话，休想把我妹接回去。这话的意思很明显了，要想人回去，那就拿银子来借。这回可不是借了，这回是明着要。这娘儿几个可倒好，走之前满村子走了一遭，刘氏还哭哭啼啼的，唯恐村里人不知道她是受了委屈回娘家的。这下子村里人又有热闹看了，一个个的在那瞎猜是为了什么，啥版本的都有。消息还是萧鹤川带回来的，他今天跟着村子里的一群孩子去水田挖泥鳅去了，他挖的最多，挖了几条大泥鳅回来。他也是看见三嫂刘氏哭哭啼啼的走了，村里人都在问他怎么回事，他这才带着自己的战利品跑了回来。之前发生的一切他都不知道。娘，这可咋办呀？这村里人那些个嘴，怕是什么难听的故事都编得出来。怕什么？他们会做给别人看，咱们也会。不就是想让村里人议论咱们吗？咱不怕，问心无愧就好。打明儿起，老三，你隔几天就去你媳妇儿那儿送一次鸡蛋和肉，再送点苞米面，送点菜啥的。就他们家那个尿性，你去了没见着银子，肯定不受待见，但是东西他们肯定会留下的。只要是菜都收了，那就算是咱们尽责了。无论如何也惦记着他和肚子里的孩子，
怕他吃不好。到时候说起来，那咱们也有话还回去。至于村里人，他们说就说呗，咱们一趟趟的、巴巴的送吃的喝的过去，大家都长了眼睛，都会看的。他自己闹小脾气不肯回来，那能怪谁？反正咱们家给他们留面子了。四嫂，你可真厉害，我还以为你真打算借银子给他呢，原来你早就想好说辞了。我一想起他们那狗急跳墙的样子就好笑，有气又拿你没办法。萧鹤川在一边听的是一个头两个大，不过他才不在乎这些，他只在乎自己挖的泥鳅，他媳妇儿喜不喜欢吃。媳妇儿，特意给你抓的泥鳅，吃完了好长个儿。嘿，他呀还惦记着江穗长个儿这事儿呢。江穗越看他越觉得可爱。另一边的萧逸把自己关在房间里，郁闷不已。他想起来第一次见刘氏的时候，他笑起来含羞带怯的，说话也温柔，怎么娶回家以后就都变了呢？温柔小逸没几天就原形毕露，嗓门也大了，心思也多了，说话更是嘴带刺。最让他受不了的就是他满心满眼都想着娘家的哥哥弟弟，适当的帮是情分，可以说是兄弟姐妹间关系亲，但是过了头可就让人生厌了，搞得自己在家里里外不是人。刘氏走了的第二天，萧母一大早从坛子里捡了8个鸡蛋出来，又拿了布口袋装了1口袋苞米面，还有1小袋自家磨的面粉，让3儿子拿着送到刘氏那边去。萧逸虽然还生着气，但也听娘的话，拿着东西去送去了。果然如同萧母所料啊，他去了以后，刘家人连门都不让他进，鼻子不是鼻子，眼睛不是眼睛的，可送来的东西全都收下了。2个村子里的人都看见了，萧逸拿了很多东西送去丈母娘家。一时间呢，大家的口风也变了，那些个故事也变了变。不过萧家人可不在乎他们说了点什么，过好自己的小日子就行。萧父已经决定了，先和老大老二去县里找活干，他们父子几个最不缺的就是一把子力气。走的头一天晚上，小敏，我有事和你商量。喂，你不会又搞了什么土方子吧？我告诉你啊，我是不会喝的，你就死了这条心吧。没有土方子，我这段时间天天在家没出门，你又不是不知道。我是心里头有个主意，想和你商量商量。你说吧，我听听怎么个事儿。我想找4弟妹借点银子去县里看大夫。从前只在镇上看，那些个大夫都没谱，咱们手上也没银子找更好的大夫。我想着，我听娘说县里有个积善堂，里头的大夫看病很厉害，我想去试试。正好4弟妹手上有银子，我先管他借着，等以后赚了银子咱们慢慢还给他。可是这事儿我不好开口，他刚进门不久，我和他关系也不亲近，但你们兄弟几个感情好啊，你能不能找娘说说，让他帮忙劝劝4弟妹？咱这回是看病，也不是为别的，4弟妹那么通情达理，应该能同意。萧冕在心里琢磨着，迟迟没个动静。哎呀，你说说你，倒是给句话啊，不作声是什么意思？媳妇儿，你说的这个事儿我觉得行，4弟妹是个讲理的，你要是和他说借银子是为了看病，他准能答应。但咱们不能现在和他开口说，再缓缓。前头才出了老三媳妇那档子事儿，现在说不合适，咱不能让4弟妹里外不是人呐。你说他要是借给咱，不借给3弟妹家，3弟妹那性子要是知道了，还不得闹翻天呢？他还怀着孩子呢，这是不能激动的时候，万一有个好歹，咱们可担待不起啊。左右我俩也熬了几年了，不差这几个月了。正好我明儿个去县里找活了，刚好在县里先打听打听，免得日后像个无头苍蝇似的乱撞，你说是不？萧家这几个兄弟就是这样，凡事先想着家和万事兴，因为从小爹娘就教育他们，家无论如何不能搅散了。可是现在不说，万一这之后再出点啥事儿，那银子都花光了，可咋整啊？呸呸呸，乌鸦嘴！你想盼着出啥事儿啊？咱们一家人谁都得好好的，万事如意，不会出意外的。媳妇儿，你就放宽心吧，别多想。你愁愁你一天天愁的，以后没事啊，多和4弟妹还有兰兰说说话，出去走走，别总把自己闷着。我这不是在外面挣钱吗？万一有点啥事儿，咱以后就靠自己呗，能有啥呀？周氏心里委屈啊，但他也不是全然不懂事儿，于是点点头答应了下来。第二天一大早，天微微亮，父子3人就背着包袱出了门。周氏也听萧冕的话，开始主动和江穗还有萧兰兰相处。他很会针线活，特别会绣鞋垫子，他没事就教江穗和萧兰兰绣鞋垫子。江穗对于针线活是一窍不通。四嫂，你咋又把自己扎到了？萧兰兰无奈地看着他，看来他家4嫂果真不太适合做针线活。
四弟妹，你别急，慢慢来。针线活是细活，急不得的。知道了，我会注意的。媳妇儿，你别绣花了，你手指头都扎破了。上头的哪是花啊，明明是蜈蚣，一点也不好看。但是这话他不敢说，感觉说了会被骂。咋了？绣的不好看吗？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我知道我没这个天赋，可是在家啥也不干也太无聊了。算起来，江穗加入萧家已经差不多1个月了。短短1个月内还发生了挺多事儿的。最近这段时间，三哥萧毅又去了一趟刘氏那边送东西，还是不被待见。四弟妹，你要是觉得没事儿做的话，我知道有个地方长了几棵野杏子树，估摸着已经熟了，你可以和兰兰一起去摘野杏子。那地方可隐蔽了，没几个人知道。就是那野杏子吧，有点酸，摘回来可能你们也不爱吃。一听说摘野杏子，萧鹤川立马来了精神。摘野杏子啊，我要去。那走呗。好，那就摘野杏子吧。酸没事儿，可以做成酸杏干啊，还能长时间保存呢。江穗其实是想着家里有孕妇，酸杏干应该能派上用场。他不是说为了刘氏，那不是还有二嫂吗？他指不定哪天就怀上了。说走就走，江穗还有萧兰兰以及萧鹤川就去找野杏子树去了。萧毅把大概的地点告诉他们了，确实有点偏僻。这一次只背了个背篓，也没想着能摘多少野杏子回来。野杏子树藏在一个山涧里面，里头还有个不大不小的小池塘，山上的泉水从上面分成几股流下来。5月份山花烂漫，山间总能看见几簇红色，风景美不胜收。萧兰兰已经发现那几棵野杏子树了，树上结的果子说多不多，但也不少。怎么样，好吃吗？不酸，一点都不酸。你瞧，江穗信了他的邪，很给面子的咬了一大口，一口下去，口舌生津，五官都扭在了一块。坏兰兰，你讨厌！萧兰兰恶作剧得逞，笑声十分张扬，银铃似的。他们俩玩闹到间隙，萧鹤川已经摘了一兜子野杏了。媳妇儿，兰兰，快过来，我快装不下了。野杏子树长不了太高，所以结的果子也就那些，还有一些没熟透的，萧兰兰没让摘，说是再让长长。4月杏花落，5月杏儿成熟，还有一个小池塘，在这里造个小木屋，别提有多惬意了。随着视线一路扫过去，江穗在一棵枫叶树的脚下看见了一片白色。兰兰，你看，那边是不是躺着个人？四嫂，你别吓我，我胆小。真的，不信你仔细看。我去瞧瞧，我胆子大。说着他就往那边走，江穗让他小心点。咋样啊，四哥？真的是个人。江穗还好，虽然犯怵，但是没有萧兰兰反应大。而就是这一眼，江穗立马认出了这地上的人。他怎么会在这里？还伤成这样，看这模样估计是摔下来的，也不知道还活着没。江穗拍了拍萧兰兰的手安抚，随后蹲下，伸手去探公子的鼻息，还有气儿，还活着。四嫂，他还活着吗？还有气，还活着呢。那咋办？咱们先把他带回去吧，总归是条人命，就算是积德了。鹤川，你力气大，你背他。好。手脚轻点，咱们也不知道他哪里伤到了，要是伤到了骨头，咱们没注意，他有活着也废了。从现场情况来看，此人是高处坠落，难免伤筋动骨，伤了骨头可不是小事儿，处理不好，以后说不定就是残废了。怎么回事？江穗把情况和他说了一遍。这不是那天积善堂那个公子吗？娘，是他，我也是认出他来了。那日听积善堂的伙计叫他二公子，毕恭毕敬的，想来也是积善堂一号大人物。我想着不能见死不救，再者，我想着把他救了，以后可是个大人情，对咱们萧家有利。于情于理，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日后会有福报的。可是咱们村子里没个正经的大夫啊，常庆叔平日里也只会看个风寒啥的。这公子伤成这样，哎呦，他来了怕是也束手无策呀。这样吧，辛苦三哥你跑一趟镇上去请个大夫回来给他瞧瞧，先把他的命给保住。银子的话我就先垫着吧，这公子一身行头打扮应该是个富贵人家，等他醒了我再和他要回来就是。萧毅闻言觉得可行，于是不再耽搁，连忙去找二麻子套牛车去了。这一来一回估摸着得1个多时辰。等萧毅回来的时候，天已经完全黑了，村子里亮起了星星点点的灯火，狗吠声此起彼伏。
大夫，人咋样了？没生命危险吧？哎呀，只要退了高热，就暂时没有生命危险。他身上那些皮外伤倒是次要的，主要是断了2根肋骨，左腿还摔折了。我这医术有限，不会接骨，这种程度的伤，估计得去县里请专门接骨的大夫才行了。哎，千万别再耽误了啊！过了接骨的最佳时候，要是骨头长歪了，就不好办了，多半得废了。那公子喝了药，人还是昏迷着，这烧一时半会儿可能退不了，得整夜守着。而且都这个时辰了，老大夫今晚也得留下来过夜。老大夫带了些瓶瓶罐罐的过来，用于涂抹皮外伤。他又是来出外诊，还得额外收费。这些杂七杂八的加在一起，收了江穗3两银子。江穗让他开了诊方，日后方便他找人报销。一切安置妥当以后，萧母便找到江穗商量接下来的事情。穗穗呀，接下来怎么弄？你说说看。明天让三哥辛苦一下，跑一趟县里积善堂，一会儿再让三哥找找看那公子身上有没有什么能当信物用的东西，直接让积善堂派个接骨的大夫过来救人就行。信物？哪有什么信物？前头让贺川把他给衣裳脱下来，全身就那身破衣裳了，其余的啥都没有。那可能是掉在那山涧了。明天一早，我与贺川、兰兰先去找找看，看能不能找到点啥东西。江穗记得这二公子身上配的有玉佩香囊啥的，有钱人都讲究不是？可能是掉落下来的时候散落在别的地方了，空口白牙的去说，人家不一定相信，必须得有个信物好一点。但要是真找不到的话，那就另说呗。萧母觉得可行，眼下也只能这么办了。院子里，萧兰兰站在大哥的房门口，萧逸在里头守着。他犹豫了一下，还是进去了。哎，你进来干嘛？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这么晚了赶紧睡觉去。三哥，我就是想来问问他烧退了没，有没有需要我帮忙的地方？没之前那么烫了，这里有我守着就够了，不用你帮忙。再说了，帮忙也轮不上你啊，你一个姑娘家操这心干啥？赶紧回去接着忙。萧兰兰撇了撇嘴，还是不情不愿地走了。一日一早，萧母刘老大夫吃了早饭，就让人送他回镇上了。江穗三人则是再去一趟昨天捡到人的地方找东西，看能不能找到点公子身上的其他物件，但结果就是一无所获。三个人几乎把山涧那一片找了个遍，结果啥也没找着。回来的时候，萧母看见三人的表情就知道没戏。也许人家公子上山的时候怕丢了，所以没佩戴也说不准。找不到就找不到吧，可也得去县里试试看呢。这公子又迟迟不见醒来，连他的名字都不知道，这事儿闹的。因为这事儿又耽搁了一天，萧逸直到第3天早上才出发去了县里。他没敢耽搁，直奔那积善堂。这位大哥，你怕是弄错了吧？我们家二公子好好的在家里待着呢，哪儿都没去，你怕是来打秋风的吧？赶紧走，你这咋还咒人呢？那我可不知道了，我娘说是见过你们二公子的，所以识得他的面貌，她说不可能认错的。你们要是不相信我呢，也没办法。那这样吧，劳烦你们去请你们堂里的接骨大夫和我走一趟吧，去了不就知道了。这积善堂的伙计鄙夷地看着萧逸，总觉得他不怀好意。但是积善堂不让他们在外交恶闹事，不然的话，他非得骂他个狗血淋头。因为他刚刚进去找管事回话，管事的不在，但是大公子在，他就把这事儿和大公子说了。大公子和二公子是亲兄弟，两人一个屋檐下长大的，他断然不可能说假话。他说二公子没事儿，那就是没事儿，那只能说明眼前这个人在说谎。请咱们的接骨大夫跟你走可以，但是我们这儿有规矩。你刚刚说你是白马镇来的，那地方远，县里头坐堂大夫出外诊是需要提前付诊金的，越远越贵。尤其是我们积善堂的接骨大夫，他的接骨术可不是一般的大夫能比的，他出外诊需要10两银子诊金，后续的诊金还得看病人的伤的程度来断，反正多退少补。你能拿出10两银子吗？伙计一看萧逸为难的样子，就知道他拿不出来这么多银子。要不你还是去别的地方问问吧，城里还有别的接骨大夫呢，技术上可能不如我们积善堂的大夫，但是也总比没有好。萧逸看他的表情就知道人家瞧不上自己，内心虽然憋屈，可想着自己是来干正事的，又何必较劲呢？于是萧逸转身就走，准备去别的药堂请接骨大夫。殊不知他前脚刚走，后脚一个身穿华服的年轻男子就出现了。他的长相与二公子有几分相似，
但却不如二公子那般俊美温润，他更加偏向英气的长相，而且他的眼睛给人一种很难捉摸的感觉，透着算计。他看着萧逸远去的背影，眉眼间腾升起一股子阴雾。咋的？咱们白马镇是有瘟神的，一个个都不肯来。那老狮子季善堂又非说什么我搞错了，说他们家二公子好得很，请个接骨大夫还得10两银子出诊费，我这银子也没带够，这事闹的。那看来咱们是方向错了，竟是暴露了。这二公子树了敌，有人要害他，咱们刚好撞到他脸上交代了。那些个药堂的大夫统一口风，不肯来咱们这儿，定是受人胁迫。背后之人权大势大，咱们惹不起。花溪县这条路怕是走不通了，有人不想他好，处处阻拦，咱们就只能另想他法。哎呀，穗穗，那照你这么说，他那背后之人这么厉害，咱们要是管了这闲事儿，会不会遭报复啊？是啊，哎，我看那些大夫一个个听说要来白马镇接骨，全都谈之色变，跟见了鬼似的。咱们要是还继续救他，那背后之人会不会找上咱们麻烦啊？咱们都是布衣百姓，如何与那些有权有势的人相斗啊？媳妇儿，娘，那个人醒了，兰兰让我来告诉你们。江穗他们赶过来的时候，人的确已经醒了。孩子啊，你感觉如何了？还能忍吗？这位夫人，是您救了在下吗？不，是我的小儿子和小儿媳，还有我的小女儿救了你。你啊，掉下山涧了，受了重伤，他们看见你还有口气，就把你给带回来了。你可是季善堂的二公子？夫人如何认得我？于是萧母和江穗对视一眼，接着便把来龙去脉仔细地同他说了一遍，包括萧逸今天在县里遭遇的那些事儿。我姓苏，名彦青，意为海晏河清。季善堂是我苏家的产业，我祖父便是大名鼎鼎的苏无病苏老先生。我祖父膝下有2个孙儿，我是排行第2的那个，所以被称作苏二公子。前些日子我路过花溪县，巡查季善堂分号，据说白马镇这边的仙鹤村出了几味好药材，我便想着实地探查一下，也来碰碰运气。只因我祖父常言，那医术上的知识是死的，想要医术精进，还得学以致用，亲身体会方可。于是我便带着小厮来了这边，只是未曾想，我这小厮竟遭人买通，推我下山崖，想置我于死地。幸而我命不该绝，碰上了你们一家子大好人，不然的话，我此刻怕是已经命丧黄泉了。救命之恩如同再造，苏彦青无以为报，日后定当肝脑涂地。只要恩人说一声，哪怕是刀山火海，我也愿意去下。孩子啊，刀山火海的倒不至于，但大娘我也不瞒你，我们就是因为认出了你的身份，这才决定救的你，倒不是希望救了你以后盼着你给我们家多少好处，而是想结下一份善缘。而且我儿媳妇说了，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当时啊，看见你还有口气，要是就这么不管了，也于心不忍呢。要知道，我们不过是普通的布衣老百姓，没什么能耐，这多管闲事儿也得要有承受那后果的准备。听你这么说，那背后之人想要害死你，那这对咱们家会不会……夫人，您放心，我不会让我的私事牵扯到你们家。我心中清楚是何人要害我，他不想我得到及时的救治，想要就此毁了我，但我仍然还有后手，只是还得麻烦夫人您帮我去白马镇寻一个人来。什么人呐？你说说看，我让我3儿子去帮你找。他是我的一位师叔，是我父亲的师兄，姓曾，白马镇人士。他早年因为一些私事不再行医，如今就住在白马镇清水乡里。去了以后就说林旭有难，要请他出手相救即可。林旭是我的小字，只有颇为亲近之人才知晓。他听了之后一定会跟着过来的。他最善接骨之术，可以说其技艺比季善堂任何一个接骨大夫都要厉害，请他来为我接骨，再合适不过。既然如此，那咱们可就放心了。你这病啊，可不能再拖了。不过你还是得忍过今晚。我们家住的偏僻，去一趟镇上不容易。如今天又黑着，只能等明天一早再去帮你请人了。如今已是半夜3更，村子里的狗都不叫了，山上的那些个野狼也开始出来活动。这大晚上的还真不敢冒这个险。苏彦青是个通情达理的人，他可以理解，这都不是问题。区一晚上还是忍得住的。正说着，苏彦青的余光瞥见了刚刚那与他对视的姑娘，悄悄地退了出去。他一想起来刚刚的那一眼，便顿时觉得心中砰砰直跳，一时间竟然忘却了身上的疼痛。苏公子一定饿了吧？快吃点东西。哦，对，苏公子一定是饿了吧？这几日都没进什么米水。
我们家粗茶淡饭的，你可别嫌弃，先凑合着填饱肚子吧。不嫌弃，怎敢嫌弃？只是劳烦夫人您费心了。哎呦，你别这么客气，叫我一声婶子就好。我哪是什么夫人呐，那都是你们大户人家的称呼，听了怪不自在的。萧逸啊，你来帮着苏公子进些米水吧。哎，这天色不早了，我们就先回去休息了。行，你们都快去歇着吧，苏公子这里有我呢。萧逸对这苏公子印象还不错，反正他觉得人家是彬彬有礼的，说话听着让人舒坦。啥也别说了，留着之后再说，先给你接骨才是大事。曾先生深知这接骨不是小事，不能耽误。萧家众人都在外头等着，房间里只有师侄二人，时不时的从窗户里传来苏燕青痛苦的闷哼。整2个时辰才出来。曾先生出来以后，首先找到萧母给他鞠了一躬，谢他救了苏燕青，随后掏出来一个钱袋子，里头是30两白银。萧夫人，小小心意不成敬意，相比您一家对燕青的救命之恩，实在是不值一提。这也是燕青的意思，他刚刚接完骨，暂时不能随意挪动，还得在这儿叨扰您一段时日。这段时日我也会再次陪同，随时照料他的身子。这银子算是你们为他奔波的辛劳费，还有这段时日叨扰的住宿钱和伙食钱，还请收下。哎呦，曾先生哪用得着这么多银子呀，太多了。夫人，您一定得收下，不然我和燕青都不会心安了。这是应该给的，你们的救命之恩不是这区区30两可以说清的。燕青说了，欠你们家的情，他一辈子难以还清。日后若是有难处，我们一定在所不辞。就像这苏燕青说的，救命之恩如同再造，那可不是这些银白之物能够扯清楚的。这也是萧家结下的善缘。萧母还是觉得这银子收得扎手，但曾先生好说歹说，他就是不肯收回去，萧母也只好收下了。既然如此呢，那他这段时间就得把人家招待好了，好吃好喝的都端上来才行。现在是5月中旬，连着1个月了，还未曾下过一场雨。老百姓们都眼巴巴地等着下雨，因为地里的粮食需要喝水。苏燕青算起来也在萧家待了有10天了。萧兰兰日日给他送饭。陈琦去菜园子里的时候，见路边长了许多漂亮的野花，他便采了一束，用草扎了起来，放在了苏燕青炕头的桌上。苏燕青起来便看见了这一抹明艳，一整日的心情都因为这抹明艳而明朗了起来。萧母早上下了一趟地窖，从里面提出来几大口袋的红薯，结果这些红薯发芽的发芽，坏的则是坏了一块。上个月的时候留的红薯种已经长了苗，全部都栽下去了，现在剩下的这些都是留着给自己吃的。结果这段时间没注意，大部分都给放坏了，瞧着实在是可惜。江穗看见了这些红薯，知晓了萧母的烦恼，于是灵机一动，想了个好主意。穗穗啊，这红薯还能做成粉儿？我只听说过面条和馄饨皮，这红薯粉儿还真没听说过。娘，没听过，我就做给你看看呗，可好吃了，保管比面条好吃多了。反正这些红薯不处理了也是浪费，还不如让我做成粉呢。行，你弄就是了，娘给你打下手。说干就干，娘儿俩当时就忙活了起来。萧母还是头一次见到这么新鲜的吃法。穗穗，这就是你说的酸辣粉儿？是啊，大家都别傻愣着了，都尝尝吧，给曾先生和苏公子也端一碗尝尝。江穗现在心里面有了个大胆的想法，要是这味道好啊，江穗就想着去镇上摆个摊子卖酸辣粉，这可是独一份的商机。只要味道好，加上口味新颖，到时候不愁没有生意。大家迫不及待的一人端了一碗嗦了起来。哎呀，四弟妹，你这是怎么做出来的呀？我还是第一次吃这种粉，哎呦，味道真不错，吃了还想吃。是啊，四嫂，你这脑瓜子是什么脑瓜子？连这都想得出来。周氏虽然默不作声，但看他逐渐见底的碗也能看出来，他也很喜欢这一碗酸辣开胃的酸辣粉。狗蛋儿和萧鹤川也是一吃一个不吱声。小婶婶，我还想吃一碗。那啥，这是啥新鲜吃食？吃着还怪香的，还有不？再给我弄一碗呗。穗穗啊，要不你再辛苦一下，再给大伙儿一人弄一碗呗。大家今天都吃得高兴呢，味道太好了，都嫌少。那行吧，大家伙再等等，我这就再去做去，管饱。于是他又开始重新炒码子、做油辣子、烫苕皮。见大家的评价都这么好，江穗这摆摊卖酸辣粉的想法也越来越强烈。啥？
你要去摆摊做生意？穗穗，你真没说着玩？四嫂，你要做什么生意啊？快说说看。这说到要做生意，萧兰兰可就不困了。我没说着玩，我是认真的。娘，兰兰，你们觉得我今天晚上做的这个酸辣粉怎么样？有没有搞头？好啊！四嫂，你这个酸辣粉可好吃了，比镇上那些素面好吃多了。他们的面又没有什么特别的口味，顶多也就是填饱肚子而已，还不如自己在家随便做一碗来的香呢。我觉得你这个酸辣粉很有搞头，你该不会就是想摆摊卖酸辣粉吧？死丫头，一惊一乍的，你要吓死你老娘啊！我这不是激动吗？咱们家祖祖辈辈的还没有人做过生意呢。没错，我就是想摆摊去卖酸辣粉，所以问问娘你的意见。你们看，这酸辣粉其实做起来也不麻烦，成本也低，100斤红薯出来的红薯粉就能做好多碗了。按照市面上的行情，一碗素面是5文，加量加肉那就是8文，这肉还少，没什么油水，而且面条都是面粉做的，面粉可比红薯卖的贵，成本相对高。到时候我们也可以卖素粉，加肉酱加粉那就得加钱，不但可以做酸辣粉，还可以做干拌苕皮，用花生酱或者是芝麻酱拌出来的，可香了。穗穗，你继续讲讲，仔细说说看，你打算怎么做？对啊，四嫂，你说仔细点呗。要是能成的话，咱们就放手去做，搏他一搏。万一咱们真正发达了呢？其实这酸辣粉的生意要想做起来还真不难，这世间想要发财的人不少，最直接的路那就是做生意。可有的人是碍于拿不出本钱，有的人是没有手艺，不知道以什么发家。可是这摆摊不需要多大的成本，几两银子就能干成。刚好咱们手上现在也不缺银子，这酸辣粉也是个商机，算咱们的独门手艺，这也找不出第二家会做红薯粉的出来。这人活着都喜欢凑热闹赶新鲜，咱们这酸辣粉够新鲜吧？大家都没有见过，到时候只需要稍微吆喝一下，压根就不愁没人捧场。再一个就是味道，我今天晚上做的这酸辣粉还只是小试牛刀，因为很多调料都没有，不然我保证这味道能更好呢。这样一来，咱们做生意的本钱也有了，手艺也有了，味道也有了，再加上咱们家人手也足够，我觉得这就是天时地利人和，这门生意咱们怎么着也得试上一试。成，你都这么说了，那咱们就做呗。人这一辈子总得豁出去一回，就像兰兰说的，万一就发了呢？这样，穗穗，你想怎么做，我们都听你的。娘，兰兰，既然咱们决定要做生意，那就得有言在先。到时候要是赚了银子，那可不能分什么你我，更不分什么谁的功劳大，谁出的力气多，还要闹到分银子的地步。我想要带着大家做生意的初衷很简单，就是让咱们萧家富起来。像之前这个灵芝人参的事情，咱们就不论了。到时候娘，你就是最大的老板，这赚的银子由你管着，家里哪里需要用哪里。我们叫上二嫂一块儿，咱们娘4个一起努力把生意给做起来。以后每个月娘就给我们发工钱就行。至于这个工钱怎么算，还得看咱们赚多少。成不？江穗的初衷就是想帮着前妻的萧家富起来，想要给他们做点贡献而已。他一开始是想要摆脱江家，想要有个新的身份，所以带着目的嫁到萧家来的。萧家人对自己这么好，他总得为他们做点事儿吧。唯一的途径就是让他们在萧鹤川还没有功成名就的时期过得好一点。不说多了，顿顿白米饭自由的目标得实现。他是想着要抱未来状元郎的大腿，但不是说想着以后要让他给自己多少分手费，多少金银珠宝，而是想要在这个封建的社会有座靠山而已。总之以后萧鹤川好了，他会和他谈清楚的。萧母和萧兰兰听了以后，都用一种很感动的眼神看着江穗。都看着我干啥？我说的能不能行啊？娘，您要是同意了，那咱们就可以着手去准备了。我想着以后攒下银子了，二嫂就能去找个好点的大夫看病。要请个好大夫，那可不是几两银子就能解决的。狗蛋儿也已经开始上学了，这往后学下去还有不少年头呢，得要不少银子。三哥也要马上当爹了，小儿难养，哪里都需要用钱。再说兰兰，万一日后有看对眼的人选，她总得有份相应的嫁妆，日后嫁到夫家才能抬得起头来。还有哪天鹤川要是好了，她指定还得继续走科举吧，那笔墨纸砚书本啥的不是也得花钱？所以咱们现在的家底还远远不够，先富大家再富小家，大家又都没有分家，就没必要分那么清楚了。这赚了的银子放在娘手上，还不是用在我们身上了？这就是哪里需要补哪里啊。穗穗啊，娘现在是完全相信了，你呀就是老天爷特意赐给我们萧家的福星。
娘啊，是真的很感激你。娘，你有这么说，哪里什么福星不福星的？江穗以为只是说着好听的，并没有当回事儿。但是后来发生的事情也一步步的印证了这个事实。周氏在得知了萧母其将要摆摊做生意这个决定以后啊，露出一脸的茫然。他也不知道他娘这是怎么了，最近老说风就是雨的。娘，你想做生意，我可没有银子能拿给你。他是真的没钱，毕竟有点钱都用来研究生孩子的秘方了。萧母对此很是无奈，于是他便耐着性子解释。周氏一想到自己以后每个月也有收入了，心里就美滋滋的，当时就答应了，愿意跟着一块干。于是娘儿四个就开始闷声干起了大事儿。崔局啊，你们家这些年的确过得不顺，但是关关难过关关过，如今可算是越过越好了。但是有些事情呢，你也得放下了，先把眼前的日子过好啊！一家人只要能守在一块儿，家和万事兴，那是最幸运的了。老村长，我早就放下了，就算从前放不下，这日子总得过下去不是？不过呀，我们家现在可算是时来运转了。自从穗丫头嫁进咱们家以后，这短短不到2个月的时间，我们家就肉眼可见的顺遂起来了。这是我们家的福气啊，我自然是要珍惜才是。老村长说的对，只要一家人能全虚全伪的守在一处，那便是最大的幸运了。江穗找到萧母，同他商量买牛的事情。咱们做生意就得日日往镇上跑，早出晚归的，那么多东西肯定需要一辆牛车来拉才行，不然光靠咱们几个肯定很费劲的。再者，有了牛车以后，家里头日后不说生意来回方便了，要想去其他地方办事情的话，那也都方便了。什么重活都不需要自己卖力气，以后还能用来犁地。总之，买头牛回来肯定是不亏的，只是想要把本钱赚回来，可能需要点时间。哎呀，穗丫头，这不巧了吗？我也正准备要跟你说这个事儿呢。既然你也是这个意思，那咱们就不等了，明天就上镇上买牛去。萧母都没有意见，那周氏和萧兰兰自然也没有意见。而且买牛这事儿要是成了，那在村子里可就长脸了。谁家不想有头牛啊？要是有头牛的话，那走在外面头都得抬得高高的。江穗要买的话，那肯定是买壮牛，力气大，能拉货。正好去了镇上，顺便打听一下租摊位的事情。可万万没有想到的是，他们前脚才商量着要去买牛，后脚曾先生便不知道从哪里牵来了一头牛。这牛是给我们的？没错，就是给你们准备的，千万别跟我客气，也别提银子的事情，不然的话我可要不高兴了。我和我的师侄在你们家叨扰了已经大半个月了，承蒙夫人照顾，林旭才能好得这么快。他如今已经可以挪动，我们打算过2天便回花溪县养病了。但在此之前，他还想再为大家伙做点事。这头牛便是第一件事。他知道你们要去镇上做生意，所以便想到要给你们准备一头牛。原本是想准备马的，马儿跑得快，跑得远，可又想着这马对你们来说可能不如牛实用，毕竟马儿吃的金贵难打理，还不能下地干活，所以就换成了牛。这头牛是我亲自挑选的，出栏才不到2年，正值壮年，很能拉活，性子也温顺，平日里喂些草就能养活。曾先生，您和苏公子这么好，这么为我们家着想，我们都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们好了。萧夫人，您这话说得太见外了，该是我们感激不尽才是。要不是你们救了林寻，他此刻怕是已然成为山野间的亡魂了，哪还能活到今日？这些报答才哪儿到哪儿呢？这头牛不算什么，你们收下就是了，不然林旭心不安，夜里怕是难以入眠。反正这牛我们已经牵过来了，你们还是赶紧安排一下，看看拴哪儿吧。先生放心，我一定会好好喂养这牛的。我明天就去山上砍柴回来，围个牛栏出来。他如今满心满眼都是这头牛，连心里头那点子憋闷的事情都忘了个干净。行，我相信你可以。那啥，时候不早了，我先回房休息了。曾先生办完了事情，便回了苏燕青所在的房间。苏燕青的手上正拿着一本医书在看。师叔，他们什么时候能到？后天就能到，放心吧。你祖父可是把自己的那些得意门生都派过来了，且等着吧。萧母带着江穗来到了镇上。穗穗，你说咋办呢？这个摊位虽然说占的地方大，可是这个位置确实不好，到时候人家都看不见咱们的摊位，那还能有人来咱们这儿吃东西吗？萧母担忧的这些问题其实都不在江穗的担忧范围里。这小吃生意好不好，
味道总是最重要的。地段没同行的好，不怕，只要味道好就够了。重点在于宣传，得让大家知道有这么个地方，有这么个吃食才行。摆摊做生意不吆喝，哪里来的客人捧场呢？娘，不必担心，反正也没得选，就把这里租下呗，还便宜，地方还大，到时候还能多摆2张桌子，多好呀！至于有没有客人来，这您就不必担心了，我自有解决方法。总之您放心，一定会让您赚到钱的。行，听你的，娘信你。娘俩商量好了以后，直接和厅长府的人说，决定把这个摊位租下来。肖母一口气先租了2个月下来，把手续都置办齐全，其实也就是一张单据而已。自此这个摊位就是他们家的了。萧毅在院子后面围了一个牛栏，又从田里抱回来很多干草，做了个顶棚。这牛栏里头用泥巴又糊了个水槽出来，啥都整得妥妥帖帖的，可见他有多么稀罕这头牛。萧母告诉他，让他以后就待在家里帮着赶牛就行了，每个月还给他发工钱，到时候让他去把媳妇接回来，好好过日子。萧毅当然是十分乐意了，能待在家里，每个月还能有收入，如何不愿意？而且还能日日看着他心爱的小牛牛。就是吧，这样一来，感觉特别对不住他爹还有大哥二哥，他们在外面天天的干脏活累活，结果自己却舒舒服服的在家里喂喂牛就把钱赚了。但是萧母也说了，每个月发多少还得是看摆摊赚多少才行。他虽然是在家，但也许并没有萧父他们在外面挣得多。第2天，家里却突然到访了一群人。临近晌午的时候，几辆马车陆续停在了萧家的院子门口，从上面下来了几个50岁左右、身穿绸缎长袍的老者。侍从们从车上提下来许多的礼品，礼品堆满了整个桌子。萧夫人，这些都是我等的一些小小心意，不成敬意，还望您不要嫌弃呀。不嫌弃，不嫌弃，来者都是客，我这就去准备中饭。到时候还要诸位不要嫌弃我们粗茶淡饭，招待不周才是。萧母笑容满面，家里也没有好茶叶招待，于是便让萧兰兰去冲了糖水出来给客人们喝，又立马拿了钱让萧毅去村里买上2只鸡，去张家的鱼塘买上几尾鱼回来，好做午饭招待客人。他则是去菜园子里面摘点新鲜的蔬菜回来。萧夫人，您先别忙活了，今天我那几个师兄弟是专门冲着你们家来的。见他不明白，曾先生这才笑着解释，说来也是唐突了，之前曾某悄悄打听过您家的事情，得知您家近几年的一些近况，便把这些告知给我的师侄林旭了。林旭得知以后，想着要尽力为您家做些事来报答你们的恩情，于是便让我修书一封给远在冀州府的老师。我老师看了信，便立马派遣了几个得意门生过来，专门为您的幼子贺川以及您的2儿媳妇诊治一番。虽然不敢保证一定能瞧出点啥名堂，但好歹也想试上一试。今日他们上门，便是为此事而来。一会儿也烦请您和您儿媳妇打声招呼，准备准备。我那位秦姓的师兄，便是专门给妇人看不孕的，这些年治好了不少不孕的女子，颇有建树，或许能为你们分忧。至于您的幼子贺川，我另外2位师兄知晓了他的事，也是主动请您过来给他瞧上一瞧，可行？行，那可太行了，有这么好的事儿，哪有不行的呀？哎呦，曾先生啊，可真是太谢谢您和苏二公子了，我老婆子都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们好了。又说谢不谢的做啥？都说了，这点子回报抵不上你们对林旭十分的恩情，都是我们应该做的。曾先生摆了摆手，随后爽朗地叉着腰笑了起来。萧母连连点头，高兴的都找不着北了。真的？娘，你不是在拿我寻开心吧？真的，那曾先生亲自同我说的，还能有假？他还说了，他也要给贺川一块儿看看脑子呢。太好了，娘，这可是大好事，二嫂和贺川都有指望了。那几位都是苏老先生的得意门生，肯定本事大着呢，不是从前那些个普通大夫能比的。看来要不了多久，你又该有孙子抱了。萧兰兰在一边听着看着，也跟着高兴，打心底里高兴。同时，她也对苏燕青的好感又多了几分。苏公子真是一个懂得感恩的好人。曾先生要和几位师兄弟叙旧，苏燕青呢行动不便，只能自己待在房间里。萧兰兰便揽下了去给他送饭菜的活儿。师叔，今日又有什么好吃的？来了这么多人，以萧夫人的热情，定是张罗了好一桌丰盛的饭菜吧？他还以为是曾先生，便十分自然地同他说起了话来。抱歉，小姑娘，不知来人是你，
是在想梦王了？没事儿，是我来的突然，不怪你。我是来给你送饭菜的，先喝碗鸡汤吧，今日的鸡汤很鲜。苏燕青只有一只手方便。苏公子，您要是不介意的话，我来喂您吧。那便有劳萧姑娘了。萧兰兰端着鸡汤，每舀一勺便轻轻地吹一吹，然后送至苏燕青的嘴边。苏燕青都一一喝下，直到一碗鸡汤见了底儿，很鲜甜，萧夫人的手艺一如既往。喝完以后，苏燕青笑着看着萧兰兰，最多后日我便要走了。这段时间是我们招待不周了，你回家里去养病，自然比待在我们这里合适。挺好的，祝苏公子早日康复。那等我腿好了，我一定亲自上门道谢。苏燕青其实是不想走的，她觉得萧家给了自己难得的安宁。你随时来，我们随时欢迎。萧姑娘，你很好，不必为了那些流言蜚语徒增烦恼。那些怪力乱神之谈，不过是迂腐之人对女子的偏见。苏母觉得，女子的命运从不局限在世俗的偏见之中，只要自己不去在意，那些流言蜚语便伤不了你。他说的这话意味深长，虽未明言，但萧兰兰知道他指的是什么。那苏公子在意吗？若是我在意，又怎么会同你说这番话？苏公子是个好人，好人一生平安。说完，萧兰兰端着盘子匆匆出了院子。午饭过后，几位先生让萧母把萧鹤川和周氏喊来，开始为二人把脉会诊。萧鹤川坐在那里，任由两位先生轮流给他把脉，又翻看他的瞳孔。这吃症是最让人头疼，瞧不出个所以然来，也问不出个所以然来。饶是大夫们也是变作无厘头一般，无法对症下药，针灸也不敢放手去做，生怕扎错了地方，误人子弟。两位老者已经提前向萧母问清楚了来龙去脉，关于萧鹤川是怎么傻的，他这意外生得突然，是外力撞击所致，而且伤口已然复原如初，所以十分棘手。两名先生商量过后，决定先为萧鹤川施针，刺激一下他的脑子。不成，我不要扎针。鹤川，你要是不听大夫的话，我以后就不理你了，你一个人玩去。江穗见他还在犹豫，便转身要走。好了，我给他们扎还不行？媳妇儿，你别走好不好？江穗一出手就知道有没有，一招就把人给制住了。萧母佩服，这就叫一物降一物。他是越发觉得江穗不仅仅是萧家的福星，也是萧鹤川的福星了。他现在比他这个当娘的说话都好使。最终萧鹤川还是乖乖地坐了下来，任由两名先生在他头上施针。再看周氏这边，先生给他把过脉以后，又让他张嘴伸出舌苔来。他仔细观察了一番，眉头紧皱起来。周娘子，请问您平日的月事可准时？月事来时有没有伴随小腹抽痛、胃凉胃寒的症状？有时候会提前几日，有时候又会推迟几日，每次都得要6、7日才能干净。而且第2日、第3日，小肚子会十分抽痛，哪怕是这3伏天也会觉得遍体生寒，碰不得凉水，人也很是虚弱，得要卧床休息才可。周娘子幼时又或者最近几年是否因为风寒而大病过？可有好生诊治，按时服药？我9岁那年去水井打水，不慎掉下去了。那会子是寒冬腊月，在井里泡了得有1刻钟。待大人将我救上来的时候，我已经冻得失去了知觉，人都麻木了。回去之后大病了一场，差点便没了性命。我爹娘及时找了大夫，给我开了几副药，喝了以后虽然是保住了性命，但也昏昏沉沉了几个月才完全大好。那便是了，便是这个意外叫你落下了病根呢。先生，您此话怎讲？刚刚我看了一下周娘子的舌苔，发现她寒气和湿气不是一般的重，想必是有宫寒的毛病，8九不离10，与她小时候落水有关。虽然当时及时看了大夫，但未妥善处置调养，就这么迷迷糊糊等她自个儿好了，可不就落下毛病了？女子本就不能随意受寒，寒气入了胞宫，造成宫寒，便难以有孕。就算是侥幸有了，怕是也难留住啊。先生，那这该如何是好啊？您可一定要想办法帮帮我呀！女子这一生，若是不能为夫家传宗接代，那可是犯了奇出啊！周氏一急，竟是扑通一声给先生下了跪。先生被他吓一跳，萧母见状也是无奈至极。他这样儿媳是个撑不住事的性子，很容易就被击垮了。
老二家的，人家先生还没有说不能给吃呢，你这是做什么呀？你放心吧，娘把话搁这儿，你就是不能生，你也永远是我们萧家的儿媳妇儿，不会不要你的。哎，赶紧起来！哎，周娘子，你可折煞我了。我并非说你这病没法治了，你总得听我把话说完呢。啊，先生，你快说说，这病要如何治？你这个病啊，说麻烦也不麻烦，就是需要好生调养，把身子养好。你如今是外强中干，亏就亏在这宫寒上。我会给你开滋补的药方，你按照我的方子喝上2-3个月，但这期间既大寒大热，要十分注意。还有，每半个月要扎1次针。我这针法不算复杂，你们去镇上寻个信得过的大夫，我把这针法交给他，你到时候按时去就行。多谢秦大夫，多谢秦大夫。哎，不必言谢，我们也是二公子请来的，是他想报答你们家的恩情，都是我们应该做的，无需致谢。秦大夫已经取出了纸笔，开始写方子了。他特意带了药材过来，能配上2副，但是他不会长时间的留在这边，所以还是留了个方子给他们，药材吃完了好去镇上抓。至于针灸的人选，萧母也已经有了想法，就去请上次来给苏燕青看病的那位老大夫就行。对了，我带来的那些礼品都是滋补的药材，萧夫人可以适量放在食物中煮汤给周娘子喝，对她的身体有好处。当然了，只要是女眷，不管身体好坏，吃了都不会有坏处。夫人到时候可千万别舍不得。临了，秦大夫还特意加了这么一段，也是刚刚老曾嘱咐的，说是这家人最是节俭，那些个好东西怕他们舍不得自己吃，所以让他特意加上这么一段。萧母听了连连点头，说自己记下了。其实他心里很清楚秦大夫的用心良苦，这善缘当真是结得好啊。再转过头来看萧鹤川这边，他的脑袋已经被扎成了刺猬，最后一针落下去，萧鹤川的眉眼再次皱了起来。江穗看得有些心疼，不忍心。鹤川，再忍忍，马上就好了。可下一秒，他的面容便骤然的扭曲起来，神色痛苦，似乎是扎在头上的针起了作用。怎么了，鹤川？哎，这怎么了？这是出什么事了？萧夫人宽心，这是正常的。令郎有此反应，恰恰说明他这痴症还有转圜的余地。其中一位先生解释道，如果这针扎完了他还毫无反应，那说明他这痴症当真是没得好了。如今刺激了一下，他还能有这样的反应，那就说明还有希望。当真？那该如何治啊？萧夫人，恕我们学艺不精，没法给您肯定的回复，只能说令郎这症状还有好的希望，但何时能好，并非是服药所能治愈的，这得看他的造化了，说不定他哪日便自己好了也说不准。这痴症算病却也不算病，可尽管如此，我们亦寻找不到解决之法，实在惭愧啊。辛苦2位先生了，2位远道而来，专门为我而诊治，已经是莫大的情分了，我们又怎么会怪2位呢？只能说这是我儿的命，怪不得任何人呐。萧夫人宽心，您是大善之家，积善之家，必有余庆，相信老天爷不会坐视不管的。谢先生吉言了。萧鹤川这边疼得厉害，2位先生只好先给他撤掉阴针。关键的一针撤掉，立马便没有了不适之感。萧鹤川的事情没有进展，但好在周氏那里有消息，萧母当即便安排萧逸去镇上，把那位老大夫请回来，和秦大夫学那套针灸。说来也是巧了，这个时候萧父居然回来了，算起来他也出去1个多月了，就想着回来一趟看看。哎呦，当家的回来了，你杵着干啥？快进来，我给你说道说道。萧母把他拉到角落里，就开始和他说起他出门这1个月以来家里发生的事情。啥？我刚走没几天，家里就捡了个半死不活的人回来？这个人居然还是大名鼎鼎的苏无病苏老先生的孙儿苏二公子。短短1个月的时间，这娘几个已经张罗到要摆摊做生意了，连摊位都租好了。萧父震惊的嘴里能吞下1整个鸡蛋，他傻不愣登的站在原地看着自家媳妇儿。萧母看着萧父这呆呆的模样，忍不住啧了一声，在他胳膊上拧了一把。哎呀，你还没反应过来呢吗？
这不是在做梦，这都是真的。这老婆子真是手下不留情啊，使这么大劲儿。不过这些都是好事儿，萧父打心底里感到高兴。虽然还得再消化一会儿，但是出于客套，他还是转身先去和几位先生打招呼去了。老大夫听说苏无病老先生的弟子要教他一套针灸的针法，二话不说就跟着来了。在他见了秦大夫以后，当即决定学会针法以后不收萧家1分钱的报酬，免费为周氏进行半个月1次的针灸。晚上，几位先生没有留下来吃饭，而是先行去了镇上的客栈休息等候。明天一早，曾先生就会带着苏燕青离开萧家。苏燕青届时会跟随几位先生一起回到花溪县的府邸养病。分别的时候总是来得很快，一大早，曾先生便安排好了马车，他弄了一把做工精致的木质轮椅给苏燕青。临走之前，他准备了一个木盒子，里面放着500两的银票，交给萧父。哎呀，苏二公子，这可使不得呀，我们萧家消受不起，您还是收回去吧。萧伯父，萧家与我之恩情，并非这区区500两就能还清的，这是晚辈的一番心意，还请收下吧。可是苏二公子，您已经帮了我们家大忙了，您替我们找人看好了我儿媳妇的不孕之症，这就够了。人不能太贪心的，我们一家只是普普通通的布衣百姓，您给了我们这么大一笔银子，我们也不敢要，实在是不敢消受，就是日后花也花得不安心的。我听我家老婆子说了，您之前已经给了我们家30两银子了，我们不能再要您的银票了。既然是结下了善缘，又何必把这恩情扯得这么清楚呢？萧父这一番话倒是让苏燕青感到惭愧了，他只想着要如何报答萧家的恩情，就想着多给些银子。可他忽视了一点，萧家并非大俗之家。萧伯父，既然您执意不肯收这银票，那这玉佩还请一定收下，就当是我苏燕青给萧家的信物。苏燕青在此承诺，倘若日后有需要，萧家只需要拿着此玉佩到冀州府的冀善堂，不论事情大小，不论相隔了多少年月，凭此信物，苏燕青定当全力以赴。他眼神十分坚定地看着萧家众人，面对这500两巨款，萧家无一人表现出贪婪和欣喜之色，这还不能说明这一家人的品德吗？萧父一看这玉佩就知道不是那种市面上随处可见的玉佩，肯定也是值不少银子的。他有些为难地看向自己的媳妇儿翠菊，这事儿萧母都有点拿不定主意了。他下意识地去看江穗，江穗接到他的眼神求救，没有什么犹豫的朝他点头，示意可以接下。以他当时的想法，就这苏二公子不就是为了他那份人情，日后有益于萧家吗？既然江穗点头了，萧母也就没什么顾忌了，他示意萧父接下。穗穗这么做肯定有他的道理就对了。萧父最终接下了这枚玉佩，苏燕青这才松了一口气。临上马车前，苏燕青回头意味深长地看了眼站在后面的萧兰兰，眼神中尽是有些不舍。萧兰兰也在看他，不过他脸上带着得体的笑。苏燕青的马车远去以后，他的笑容才带上了些许苦涩。在他身旁的江穗全都看在眼里，很明显，兰兰这是倾慕苏二公子啊。不过也正常，苏二公子是个朗月清风如玉般的人物，寻常姑娘很难不心动吧。萧父待在家里的时间也不多，回来这一趟，一是给家里报平安，二是看看家里的农田。这将近2个月没有下雨，田里的麦子要喝水，没有水源滋养，这麦子要是活不了，那下半年就没有收成。没有收成，这一家子吃啥过啥呢？他去麦地里看了一圈，因为不下雨，这麦子的长势很不好，家家户户都挖了沟子从河里引水，河里的水位也明显下降了不少，这可不是个好兆头。晚上吃饭的时候，萧父说起了这事儿，说是这天气又干又热，地里的粮食又没水喝，家家户户都在抢水，这河里的水都能看见河床了。要是再这么下去，到时候河都要干了。对于乡下人来说，这不下雨不行，雨下多了也不行，反正一年的收成好不好，就都看这几个月了。萧母也是愁啊，可那能咋办呢？只能走一步看一步了。江穗拿着个馒头在啃，听见他们说这事儿，忍不住皱眉，仔细回想一下书里的内容。这个时候的女主夏婉宁和她差不多大，也是15岁。她是侯府不受宠的嫡女，小时候被继母给整到了别院，刚刚回京不久，即将同男主相遇。小说剧情才刚开始，她还清楚地记得
女主刚回京第1年，就说是大庆朝哪个地方逢大旱，颗粒无收，百姓苦不堪言来着。没记错的话，女主回京这1年写的好像是庆历景昭18年。出于保险起见，江穗还是多嘴问了萧母一句：“娘，今夕是何年啊？”穗丫头，你好端端的问这个干啥？如今是庆历景昭第18年呢。完了，书里面提到的该不会就是冀州府吧？这么巧合，刚好白马镇这边2个月不下雨，还天气炎热，到处缺水，这不就是大旱的前兆吗？穗丫头，你这是怎么了？爹娘，我没事，我就是手抖了一下，没拿稳筷子而已。他虽然这般解释给糊弄过去，但是细心的萧母还是觉得他心里有事儿。于是饭后，他便来找到了江穗。穗穗啊，你老实和娘说，是不是有啥事儿瞒着娘呢？我看你吃饭的时候心不在焉的，你和娘说说，别让娘担心。天塌下来都有娘在前头顶着呢。娘，其实我就是听爹说这天久不下雨，河里的水都要见底了，我心里就不踏实，就想着要是一直不下雨，地里的粮食那就得旱死了呀，那咱们明年岂不是就没有粮食填肚子了？穗穗，这才刚开始呢，收麦子也得等到9月份去了，还有3个月呢，它总得下雨吧？娘，话虽如此，但我觉得咱们家还是要未雨绸缪，不怕一万就怕万一啊！要是真的大旱，粮食颗粒无收，那到时候市面上的粮食价格就会翻倍，物价也就乱了。秋收过后就是年，谁家不得把家里的仓库想办法填满？没有收成，大家伙就得花银子买粮食，那到时候粮食价格疯涨，岂是咱们能承受得起的？倒不如趁着手上有银两，咱们趁早备好足够的过冬粮食。我那里不是还有20两银子吗？都拿出来买米买面，家里再喂上几窝鸡仔，反正米面只要存放得当，1年2年也不会坏。鸡仔养在那儿，它日后还能下蛋呢。江穗这一番说辞下来，让原本还抱着侥幸心理的萧母瞬间都变紧张了。穗穗说的对呀，不怕1万就怕万一。白马镇多少年没有大旱过了，他已经记不太清了。如今这局面，江穗有些担忧也是正常的。就像他说的，米面买回来1年2年也不会坏，总归是个保障。不然这一大家子的人到时候真的得喝西北风。行，听你的，你说咋办就咋办，谁让你是咱们家的福星呢？咱们这事儿先不让家里其他人知道，悄悄的分批次的把粮食买回来，到时候一定得藏好了，别走漏了风声出去。不然真到那个局面，别人知道咱们家有粮，人为了活下去一旦起了歹念，就不知道是福是祸了。我那个房间大，到时候粮食就藏到我房里就行。兰兰那里也可以放点，这孩子嘴严得很，她不会乱说的。行，娘您看着和兰兰解释就行。娘俩商量好了，敲定了买存粮的事情。哎，穗穗，那咱们的生意要继续吗？没事的，娘，生意咱们该怎么做就怎么做，一时半会儿还乱不了呢。现在就盼着咱们生意兴隆一些，这几个月多赚点银子压箱底。哎，行，听你这么说，娘就放心了。萧母得了准信儿，这才踏实的回房间睡觉去了。第2天就揣着钱出去，在村里问了一圈，找那些孵了鸡仔的人家，东买几只西买几只，弄了20只小鸡崽子回来养着。他这突然买了这么多小鸡仔回来，家里人也没起疑心，毕竟还有个怀孕的刘氏在娘家，全当他是在给刘氏将来坐月子做准备了。但萧家不知道的是，刘家那边出事儿了，一直瞒着他们家呢。按照看好的日子，萧毅一大早起来就把牛车给套上，江穗把红薯粉条备上，还有苕皮也备上，以及自己做的油辣子，还有一早炒好的肉酱都准备上，拿了2个水桶，到时候用来泡红薯粉的。今儿个是第1天上镇上摆摊，天刚亮就出发了。周氏和兰兰留在家里看家，萧母和江穗以及萧毅、萧鹤川，连同要回县里的萧父一起出的门，大家都信心满满。一群人老早来到了镇上，来到自己的摊位上做准备。街上又多了一家小吃铺子，同行都已经收到消息了。喂，你们家这是准备做啥生意啊？摆4张桌子，能做得完吗？酸辣粉听说过没？何老板要是好奇，一会儿开摊了，尝一碗就知道了。酸辣粉是什么东西啊？简直闻所未闻。我只听过有面和馄饨，你们这是什么乱七八糟的玩意儿？你拿出来卖，能好吃吗？好不好吃的，何老板吃了不就知道了？说那么多没用的干啥？
我要是没点底气，自然是不敢出来摆摊做生意的。你就是这儿的老板？啊，我是这里的老板，这个是我儿媳妇儿。我们姓肖，以后呢就是这一条街上做买卖的邻居了，先和各位混个脸熟。来这里打听消息的人多了起来，都是街上做生意的人。浓浓的骨汤一熬出来，香气扑鼻，这些个老板都还没走，都等着尝味道呢。何老板首当其冲，让江穗他们给自己煮一碗酸辣粉。何老板很舍得，酸辣粉和半勺皮一样来了一碗。此刻桌子上坐的全是街上做生意的老板，几位老板吃得十分满足，但回过神来看着空空如也，连汤都没剩下的碗，又陷入了沉思。尤其是几家面摊老板感受到了深深的危机感。何老板后知后觉，收起了自己回味的表情，手却攥紧了拳头。这个酸辣粉对他的威胁太大了，他不得不担心呢。此刻他脸上阴云密布，但又找不到发作的余地。何老板是这一行的前辈，您给点拨点拨，我这粉儿味道如何呀？你这粉嘛，味道也就一般呢，是用什么做的呀？哟，那我可得好好琢磨琢磨，怎么能让这个味道变得更好。肖母故作担忧的模样，可他越是这样，何老板就越气。来这里碰了一鼻子灰，惹了满身的不痛快。何老板起身黑着个脸要走人，却被江穗喊住。哎，等等，何老板，您还没给钱呢，一共是17文。何老板因为这个被叫住，属实有点尴尬。他一气之下把钱拍在了桌子上。哼，听我一句劝，你们这摊位在这犄角旮旯里面，生意不好做的。那这就不劳何老板您费心了，您慢走。江穗做成了今日第一单生意，脸上挂着灿烂的笑容。其余那些老板们也都陆续付了钱离开了，光是赚他们的就赚了70、80文。看来以后只要生意稳定，一个月赚个几两银子不是问题。可以说这街尾的人流量实在是小，偶尔有几个路过的，还都是去买了菜回家的。穗穗啊，你之前说已经想到办法了，能让大家都知道咱们在这里，是什么办法呀？江穗神秘一笑，找了一个木板出来，还有毛笔，把萧毅叫了过来，让他在上面写字。四弟妹，写啥呀？就写新店开张，前3日肉粉一律5文1碗。前3日一律5文，还都加肉，这会不会太亏了？哎呀，让你写你就写，这都不懂。看起来好像咱们这几天吃亏了，但是能赚吆喝呀。咱们这酸辣粉的味道，但凡吃了第1次，你就不怕它不来第2次、第3次了。还得是萧母聪明上道啊，怪不得能统管全家呢。萧毅这才恍然大悟，连忙下笔去写。优惠一摆出来，立竿见影，立马来了3个客人，都是男客人。3碗粉上桌，客人们瞧了以后，看见这卖相都开始吞口水了。而且肉酱加的也不小气，比前头那些面摊要大方。后续都开始埋头苦干起来。有个饭量大的吃完了1碗酸辣粉，直接喊再来一个半勺皮。另外2位吃完了，开始掏钱结账。结果江穗却不要他们的钱。哎，这不是写的5文1碗吗？这怎么不要呢？几位是我们摊子今日开张的第一批客人，我们不收钱，免费请你们尝味的。希望日后几位多来捧场，有空的话也帮我吆喝2句，让大家都知道有咱们这个地方。当然了，不方便的话也没关系，我们不强求。只是这5文1碗的肉粉，可就这几天才有，错过了那可就是原价了。嘿嘿嘿，好说啊，好说好说。呀，老板娘是大气啊，免费请咱们吃这么美味的东西，就应该让整个镇上的人都知道才好。不说假话，哎呦，您这酸辣粉是真的不错，酸辣开胃。哎，这个拌粉啊也是一绝。哎呦，哎呀，是我从来没尝过的口味啊，里头那肉放的也多，以后我肯定常来。是啊，这玩意儿倒是新鲜。本来我大早起来胃口不咋地，这一碗下去，吃了还想吃。好吃您就再来1碗，开张第1天图个热闹。刚好街上又来了5、6个路人路过萧家的摊位，几位男客人当即便喊道：嘿，大伙快来尝尝这家的酸辣粉啊，那真是美味啊，加肉的才5文1碗呢，量还足，划算的很嘞。这么便宜啊，那给我来1碗尝尝。是呢，我们萧记酸辣粉第1天开张，前3天肉粉通通只要5文1碗，错过这3天可就是按原价卖了，走过路过千万不要错过哦。后面来的这些客人都不会免费了，他也不是人傻钱多，逢人就做人情，他要的效果已经达到了。
有的客人吃完走了以后，回家的路上遇到镇上的邻居或者熟识的人，都会主动提起萧家的小摊儿，说那里的酸辣粉有多好吃之类的。于是乎，随着时间的推移，太阳越爬越高，街上的人也越来越多。这萧家的摊位上，客人就没有断过，络绎不绝。萧母这煮粉都煮不过来，气温上升，加上柴火和蒸汽的熏腾，她热得满头大汗。临近中午了，这个时辰天气燥热起来，路上的行人少了许多，不过萧家摊位上的客人还是挺多的。萧母眼看着今天带来的红薯粉只剩下几把了，如果下午生意好的话，怕是不够用。于是他赶紧喊萧毅回家一趟，再去取一些红薯粉过来备着。家里头，周氏和萧兰兰继续做红薯粉条，放在院子里晾晒。萧毅一个人回来拿粉，周氏和萧兰兰还感到不解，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听萧毅一说才知道，原来他们家今日开门红，生意好得不得了。兰兰，咱们再加把劲儿，努力，多做点粉条出来，免得到时候都没得卖了。好嘞，二嫂。不过你要注意休息啊，别太累了。你还要养好身体，给我生几个小侄子侄女呢。我多做点没关系的。自从这刘氏回了娘家以后，没有她在家里搅和了，家里的妯娌关系都好了许多，大家相处的和谐，有说有笑的。萧毅拿了粉条回来的时候，已经是下午一些了。中午又经历了一波小高潮。萧家人从早上来就开始忙活，一直到下午都没有吃上东西。直到下午最晒的时候，没几个客人了，才有空坐下来弄点东西自己吃。老三呐，回去以后你再糊一个泥炉子，再多砍点柴火备着。一个锅煮粉压根就不够用，这都忙不过来了。而且啊，我觉得咱们还得再添张桌子才行，不然有的客人来了就只能蹲在路边吃，那多磕碜呀。这是萧母忙了一上午总结出来的不足之处。娘，泥炉子确实还得再添一个，不过桌子就没必要了，再添一张稍显拥挤了。而且咱们今天生意好，完全是因为咱们的肉粉只卖5文，很多人是抱着占便宜、好奇的心理来的。等这几天新鲜劲过去了，到时候就没有这么好的生意了。咱们该想的是怎么长期稳定回头客。我想的是，既然大家伙都喜欢占便宜，刚好这天气热，我们就可以去买点绿豆回来，煮点绿豆汤，免费给大家喝。反正那绿豆又不贵，买一兜子放在那儿，抓一把就能煮一锅汤出来。这吃粉还有免费的解暑绿豆汤，对于大家伙来说，是不是又是一个吸引人的便宜呢？而且还很有人情味儿，这样一来，大家都觉得咱们家会做生意，会来事，那回头客也会越来越多。四弟妹，你这心思可真是巧妙啊！我觉得能行，要换做我是那吃粉的客人，我指定愿意经常来你家吃粉。还是你考虑的仔细，我这还真是被今天的好生意给迷了眼了呢。你要是不说呀，我还真觉得日后天天有这么好的生意呢。想想也是，人呐都是爱占便宜的，哪家更划算去哪家，哪家更好吃去哪家。不过你说的这个免费的绿豆汤，这主意我觉得也能行，反正也就热这几个月，而且绿豆也不贵，弄也弄的。镇上的粮油铺子里，绿豆不好销出去，唯一的销路估计就是那些糕点铺子做绿豆糕用了。普通老百姓买绿豆回去，也不可能天天煮粥喝，这玩意儿吃了不管饱，所以销量低，价格自然也就低。就像姜穗说的，随便抓2把，多掺点水，就能煮一大锅，又划算又能笼络人。下午太阳大的间隙，大家伙终于能休息会儿了。这夏天昼长夜短，回家的时辰可以晚些，过了申时也不晚，赶在天完全黑了之前回去就行。几个老板眼看着生意都被抢走了，自然而然地聚在了一起打商量。哎呀，何老板，这可咋办呢？这新来的太厉害了，居然赔本做生意，那么大一碗粉还加肉，就卖5文钱一碗。哎，这不明摆着抢生意吗？我知道，我又没瞎。不过他们不是只卖这前头3天吗？兴许过了这3天，大家伙没便宜赚了就好了。啊，不能吧？早上不是都去尝过味道了吗？那有一说一，的确是好吃的。这条街上的面食生意卖的价呢都差不多，那谁不想吃更好吃的？喂，你怎么还长他人志气灭自己威风啊？不就是降价卖吗？那咱们也降呗，先让他们嘚瑟几天，等这几天过了咱们也降呗，都是图个便宜，在哪儿不一样啊？何老板，咱们这么做能行吗？怎么不行啊？都按我说的做，咱们一个接一个的降，他们降完了我家降，我家降几天，完了你家跟着降，那生意不能让他们一家给分走了不是？要真是放任他们这么搞下去，以后还有咱们的安身之处吗？我告诉你们，舍不得孩子套不住狼，
至多就是少赚点，也总强过一点都没得赚好啊。在何老板看来，要是一点行动都没有，那才是傻子呢。不过他这脑子也就能想到这么多了，所以说还是经历的少了。眼下大家确实没有什么更好的办法了，干脆便听这何老板的，按他说的那样，大家轮流降价。根据老百姓都喜欢占便宜的想法来看，谁家降价，谁家生意就会好一点。在降价这几天，多少也能赚点，总比这一天到晚没几个客人的好。但是他们不知道，这何老板可留着心眼子没告诉他们呢。江穗这边还不知道，这些小老板们正打着主意要针对他们家。不过在他看来，自己有足够的自信可以稳住自己的生意。6月的太阳毒辣得很，2天就能把粉条给晒干。这4个人忙活了1天，中午就一人吃了1碗粉而已。回到家里以后，看见那馒头和窝窝头，才发觉自己的肚子饿得已经咕咕叫了。饭后，他拿出自己的钱篓子，把里头的铜钱一股脑地倒在桌子上，这噼里啪啦的声响，听得人身心愉悦。一家人围着桌子，看着桌面上的铜钱，心里那叫一个满足啊，个个脸上挂着灿烂的笑容。数了一遍，今天一整天下来，居然有整整630万，合计卖出了120多碗粉。但这也是在江穗的预期之中了，他心里有数。本来自己的目标是每天保底卖30万出去就够了，看来这往后保底还能再往上涨涨。天哪，一天就能卖这么多钱，那1个月下来就是10好几两银子呢。你可想得美哟，哪里会天天都赚这么多钱？今天能赚这么多啊，是因为穗穗想了个办法，开张前3天所有的肉粉一律5文1碗，这才招了这么多客人来吃。3天以后啊，等变成原来的价了，生意就不会这么好了。但是也架不住你4弟妹脑瓜子活泛，他又想了个不要钱喝绿豆汤的主意。我估摸着呀，到时候生意就算差也差不到哪里去的。肖母看着江穗的眼神满是赞许和肯定。他这辈子做过最正确的一件事，就是下定决心把江穗迎进了家门，短短2个月时间就给他们家带来许多好运。哦，这样啊，嗨，怪我没见过什么世面，要不说光靠我自己是发不了财的呢。我和4弟妹啊，真没法比。四嫂你真厉害，有你是我们全家人的福气。我哪有你们说的那么好，咱们也都别高兴太早，今儿个把整条街的生意都抢了，我看那何老板的秉性可不像是个能坐以待毙的，指不定得想什么主意挤兑我们了。咱们后续还得看看他们有什么行动才行。商场如战场，各自为了利益而战，他们为了保证自己的稳定收入，肯定会有所行动，咱们可得防患于未然。穗穗说的对，今天早上那个何老板对咱们就明显的带着不善，一脸的刻薄相，指不定憋着什么坏呢。老三呐，辛苦你白天在旁边多盯着点，可别叫人家钻了空子。放心吧娘，有我在呢，出不了乱子。还有我呢，娘，媳妇儿，我保护你们。萧鹤川一双漂亮的桃花眼看起来是那般的清澈纯洁，表情却坚定严肃的仿佛要入党。众人被他这模样逗笑。咱们家的鹤川最懂事儿了。一日正常出摊，刚到镇上的时候还在做准备呢，就已经有客人到了。来的都是住在这小吃街附近的居民，几个大娘一人拿了2个碗过来，准备打包带回家里吃。你们家这个酸辣粉啊是真开胃，我家那小孙子啊平日里就不喜欢好好的吃东西，还总要人哄追着喂，哎呀愁死我了。结果啊昨天让他尝了2口这酸辣粉，哎呦这小崽子一下子吃到味儿了，昨天晚上就开始闹着还要吃，这不我一大早就过来等着你们开摊买粉回去呢。哎呦那巧了，我家也是我那未出生的孙子想吃呢，我那儿媳妇怀上了，正是汗喜的时候，就好这一口酸的，也是吐了好一阵子都没好好吃过东西了。昨天吃了这酸辣粉呀，这一下子胃口就打开了，想吃东西了，连汤都喝了个干净。这不早上和我说还想吃，我这也是一早就过来等着了。2个大娘笑得眼睛都眯成缝了，这奶奶都爱自家的小孙儿，当眼珠子似的疼着。哟，那我一会儿可得给2位多煮点粉，多加点肉才行，累得你们2位大清早的白等我们这么久。老板娘真会做生意，往后我可得常来了。这些个大娘啊，就喜欢这些小便宜。江穗给他们上粉的时候，了解到的都是说昨天来吃了味道好，新鲜劲儿还没过的，所以今天又来了。
要么就是昨天吃的酸辣粉，今天想来尝尝半勺皮的。所以今天上午这拌粉比酸辣粉卖的要稍微好些。忙过了高峰期以后，肖母把小摊子交给江穗先看着，他则是去了一趟粮油店，买了20斤绿豆，然后又买了20斤面粉，买了20斤糙米，想着晚上带回家里藏起来。他一直记着江穗的嘱托，要囤粮，那些面粉和糙米就是买来囤着的，以后一有机会就去买点回去，分别藏在自己的房间和肖兰兰的房间里面。过阵子又得重新去收红薯了，届时他也会收一点土豆子回来放在地窖里。既然要囤粮，那这些红薯土豆也得囤一点。3天就这么过去了，肖家在镇上的生意做得还挺顺畅的。第1天赚了630文，第2天赚了580文，第3天只有500文了。不过这对于肖家人来说已经很满足了，一天比一天少也在意料之中。毕竟白马镇只是小地方，没有什么东西会一直新鲜下去。第4天的时候，肖家的小摊恢复了原定的价格。萧毅盯了2天也没有发现街上那些小摊老板有什么动静，萧母便拿了点钱给萧毅。算算日子，已经有段时日没去看刘氏了，他还待在娘家没有动作，也没有传来刘江成亲的消息。如今他也有5个多月的身孕了，已经开始显怀了。萧毅已经不生气了，到底还是惦记自己的媳妇儿和他腹中的孩子，所以拿了钱，他也就高兴的去买肉买鸡蛋去了。萧毅走了以后，江母和江穗还有萧鹤川继续守着生意。今儿个人的确没有前头那么多了，但还是有4、5个人坐在摊子上吃着粉。他们基本上都是冲着好味道来的，这价格不在他们的考虑范围里面，反正也就差了几文钱而已。越接近中午的时候，这天气越热，来吃粉的客人们吃得满头大汗的。萧母顺势给他们一人打了1碗绿豆汤，虽然这里头绿豆不多，但也是一份诚意。来来来，天气炎热，未免中暑，大家喝点绿豆汤解解暑吧。萧母热情地给每个在吃粉的客人都端了1碗。客人们看着这出了沙的绿豆汤，有些心动，但是又怕额外收钱。这绿豆汤呀是不要钱的，随便喝，不够喝呀大家再添就是了。熬的不算浓稠，大家伙可别嫌弃啊。这么大热的天儿，喝了也能舒坦点不是？那感情好啊，老板娘你真会做生意啊，怪不得你家客人最多呢。绿豆汤煮好了，江穗把提前让萧毅写好的木牌子拿出来，摆在最显眼的地方。本店免费供应绿豆汤，来往之人皆可喝。也就是说，你就是不来吃粉的客人也能喝这绿豆汤。多谢你的绿豆汤，这穗子送你，挂在身上当个小玩意玩玩吧。姐姐手真巧，这穗子真好看。你喜欢就好。这位姐姐说话很是温柔，江穗和她倒是投机，于是2人便多聊了几句。江穗也得知这位姐姐姓宋，街上的人都叫她宋娘子。宋娘子会做很多款式的花头绳和挂在腰上当配饰的穗子，都是手工编织的，手当真是巧。晚些时候，太阳都已经要下山了，萧毅还没回来。但按理说，他已经去了大半日，也是时候该回来了。萧母很是担忧，正当他万分焦虑的时候，就远远地看见了萧毅的身影。他挪着步子慢慢走近，整个人看起来失魂落魄的。孩子，你这是咋了？咋还提着东西回来了？哎呀妈呀，你这是咋了，老三？娘，孩子没了。啥？什么孩子没了？你可别乌鸦嘴！呸呸呸！娘，刘氏他把孩子给做没了。三哥，到底出了啥事儿？萧毅闻言，这才说起了今日去刘氏那里发生的事情。他今日提着肉和鸡蛋，欢天喜地的去了刘氏那里。到了以后，发现刘家的院子门紧闭着，和刚来的时候分明听见了刘氏的弟弟刘和的声音在里头响起。刘家人装哑巴，萧毅觉得有猫腻，锲而不舍地敲着门，但还是没人来开。他觉得奇怪，便去隔壁打听。一开始，邻居看见他还有点犹豫，后面看着他实在是可怜，便把实情告诉给他了。原来早在几天前，刘家老大刘江因为迟迟拿不出彩礼，原本要和他说亲的姑娘就不干了，不愿意等他了。刘江一着急，就循着刘父刘母发脾气。这时候刘氏便出了个主意，他说既然迟迟等不到萧家人送钱来，
那他们就自己上山去找灵芝和人参去。既然萧家人能找到，那就说明山上还有，说不定他们运气好，还真就给找到了，也能卖几十两银子。殊不知这灵芝本就是可遇不可求，全得看运气来的。刘江狗急跳墙，还真觉得这办法是个路，于是便准备上山。刘氏呢，又有自己的小心思，他想着自己现在肚子也不算重，行动还方便，他也想跟着去占个名头，到时候真的找到灵芝了，见者有份儿，他也能分点银子。结果这一去出意外了，他一脚踩空滚下了坡，5个月的孩子就这么没了。刘家是方寸大乱，实在不敢让萧家知道，因为他们清楚这孩子留了是他们的锅，到时候萧家喊声要休妻，刘氏这一辈子就毁了。萧逸得知真相以后怒发冲冠，当即便折回了刘家。他没控制住，上前去掐住了刘氏的脖子质问：你为什么要这么狠心？为什么？别人知道自己身子不便还要上山，你就没有想过后果吗？啊，刘秀儿，我萧逸哪里对不住你了？往日你总是偏袒你娘家，我也都忍了，我想和你好好过日子的，可你为什么就是不能萧条点？为什么？天知道萧逸有多期待这个孩子的降临。他们萧家男丁兴旺，可是到了他这一辈，二哥难有所出，大嫂又是命薄之人，只留下狗蛋一个独苗，爹娘日日盼着能儿孙绕膝。刘氏被他掐住脖子，有些喘不上气来。萧逸的愤怒让他为之惊恐不安。刘江和刘和使了好大劲儿才把人给拉开，结果萧逸转头看见刘江，更加的愤怒了。这一切都是因他而起，都是他没本事娶媳妇，却总想着打他萧家的秋风，这才导致了今日的下场。他毫不客气的一拳挥在了刘江的脸上，刘江被他打翻在地。那刘和也是个愣头青，看见他哥被打，不由分说便与萧逸纠缠起来。可萧逸的个头和力气摆在那里，常年劳作，一身的腱子肉，他这瘦弱的模样哪里是萧逸的对手？最后刘家两兄弟都受了伤，鼻青脸肿的，萧逸脸上也挂了彩，但并不严重。这一通闹腾，刘家村的人都来看热闹了。刘家院子前聚了很多看热闹的村民，指指点点的。刘家平日里在村中人缘就不好，如今呀，大家都说他们是自作自受，而萧逸无过。毕竟刘氏回来这1个多月，人家可是巴巴的来了好几趟，又是送米面，又是送肉蛋的，诚意十足。结果他们倒好，把人家孩子给作没了。老子告诉你们，这事儿不会这么轻易完的，你们家最好给我一个交代。还有你，刘秀儿，老子看透你了，咱俩完了。小逸，我错了，以后我再也不敢了，你别不要我呀，你不能不要我呀，小逸。他要是不要自己了，那自己这辈子可就完了。回忆完这些，萧逸颓废地坐在凳子上，萧母和江穗这才得知了事情的来龙去脉。萧母只觉得自己脑瓜子嗡嗡的，心里头也鼓胀胀的，特别不是个滋味。你说这叫什么事儿啊？好好的一个孩子，还没来得及看看这个世界，就这么没了。也是怪他福薄，摊上这么个缺心眼的娘。这事儿江穗也不知道作何评价了，只能说命运弄人呐。但他看着萧母这憔悴心痛的模样，自己也跟着难受。娘，事已至此，再难过伤心也于事无补，倒不如打起精神来，好好想想三哥和刘氏的事情该如何处置。镇上的白事铺子还开着门，咱们一会儿去买几刀纸，再买些香烛，晚上回去烧给那孩子吧，替他超度超度也好。是啊，咱们萧家与那孩子无缘，可他总归是我们萧家的血脉，是该给他烧点纸。娘，三哥，咱们先回家去，一会儿天该黑了，有什么事咱们回家再商量吧。怎么这是？出啥事儿了？萧逸一言不发地回了房间。今儿个他是最稀罕的牛，他也不想管了，饭也不想吃了。萧母则是叹了几口气，最后还是江穗把事情告诉给了萧兰兰和周氏。周氏听完惊讶地捂着嘴，萧兰兰则更是被惊呆了。这个刘氏真是不知好歹，咱们家也没亏待过他，他就是这么对待咱们的。行啦，说那么多有什么用？得写封信寄给你们的爹，让他回来一趟，去刘家那边讨个说法。出了这么大的事儿，总不能瞒着你爹。老三呢，也是被伤透了心，估计这2日他怕是没有什么心思跟我们出摊了。
明天兰兰你和我们继续出摊儿。这事儿已经发生了，再怎么样也不能耽误正事儿。家里头就辛苦月梅你看着了，你一个人就不必做粉了，左右那些粉条还够用，你看好家看好狗蛋就成。娘，我有什么辛苦的？家里出了事儿，我是家里的一份子，本就应该给您分用，说这些见外的话做什么？周氏这人还是不错的，萧母对她这个儿媳妇没啥挑剔的。周氏平日里对侄子狗蛋很好，狗蛋从出生就没了娘，周氏呢自己没孩子，就对他特别的好，总是给他做鞋袜、缝补衣裳啥的。更晚些的时候，萧母把买的黄纸还有香烛拿到院子后面点上，给那未出世的孩子烧纸，一家人把纸都烧了。萧母呢还说了些话祭奠这个孩子，他又让萧毅写了封信交代一下这些事儿，明日他好拿到镇上去寄给萧父。翌日，根据头天晚上说好的，萧兰兰跟着出探。孩子，心里不好受就回去躺着吧，别逞强了。娘，我没事的，咱们家这牛啊就听我使唤，我送你们去镇上，顺便给爹寄信。兰兰，你就继续待在家里吧。他一个大男人，总不能这么容易就垮了。既然萧毅坚持，那萧母也不逼他，便由着他去了。到了镇上开了摊，萧毅便去找了信使寄信。这一去一回的，等萧父回来，怕是得要几天光景。江穗顺便注意了一下何家面摊，没想到这何老板抄袭江穗的营销手段也就罢了，居然还学着江穗做了酸辣面出来卖。他也搞了一个肉码子，把面做成了酸辣味的。因着这个契机，一大早就吸引了不少的客人前来品尝，而且他的肉粉还是只要5文。哟，这不是萧老板娘的儿媳妇吗？怎么还到我们家来了？今儿个想换个口味，所以就想着来尝尝何老板您这新出的酸辣面。怎么，何老板不欢迎？当然可以了，这就给你下。这都是刚开摊不久，客人们都在等着上面条呢。江穗等了好一会儿才轮到自己，前头已经有好几位客人吃上了。他仔细观察这些人的表情，他观察到那些客人吃了以后眉头都皱了起来，像是吃到了什么奇怪的东西一样。何老板把面放在江穗桌上，态度十分不好，一口面下去，江穗心里便有了分寸。何老板这酸辣面学到了表皮，但却没学到精髓。这肉末没有大火煸香，更没有加香料过油，这汤底呢熬的时间也不够，水放得多不够浓香，这油辣子也差点滋味，比起他的酸辣粉不足为惧的。这回江穗放心多了，只吃了2口，便掏出5文钱放在了桌上，起身走了。何老板看着桌上那几乎没动过的面，再回想起江穗临走时那胜券在握的笑容，气得拳头都攥紧了。但这还只是开始，只听自家面馆吃面的那些客人们吐槽道：老板，你的酸辣面吃起来怎么怪怪的，一点都不好吃。那不好意思啊，我们也是刚刚琢磨出来的新吃法，要是不好吃的话那就对不住了，下次你们再来，保证比现在好吃。你们不就是学的人家萧记的酸辣粉吗？还说自己琢磨的，看人家生意好眼红了吧？嗨，就你这面，你吃了1次不想吃第2次，还不如前头的清汤面呢。人家萧记的酸辣粉就是不加肉多好吃，人家老板还很会做人，这天气热还准备了不要钱的绿豆汤呢，以后再也不来你这儿了。不爱吃谁求着你来了？天天吃这么重口，也不怕上火烂嘴？咋的？你吃了我的面不想给钱呐？嘿，我出门花钱吃面啊，就是图个填饱肚子还有好味道。你还不让说你的面不是了啊？怪不得生意抢不过人家，活该！谁差你那几文钱了？拿去，我上萧记吃去。这客人呢也是个暴脾气，把钱拍在桌子上就走了。其他的客人也算是看清了何老板的真面目，一个个露出了鄙夷的表情。那位呛生的客人还真的出了合记面摊就直接去了萧记了。等人都走了，当家的，咱们这么说话不好吧？这做生意总得对客人和善一点，才能长久不是？你个妇道人家懂什么呀？头发长见识短，忙你的去吧。何老板娘是个受气包，在丈夫面前唯唯诺诺的。她只是觉得做生意不能像她这样，但是她不听劝呢。后续呢，因为这个酸辣粉的噱头，确实引来了不少不知情的客人，但是都是踩了1次坑，不愿意踩第2次的，可以说就没有回头客可言。但是因为这个噱头，何老板还是赚到了，所以他觉得无所谓。萧家这边并没有因为何老板的操作而受到太大的影响，
依旧还是稳定发挥，一天下来也赚了将近300文回去。江穗不再担心了，这何老板想折腾就让他折腾吧，他长久不了。果然第2天何老板这条路就行不通了，大家口口相传，都觉得他是个奸商，不愿意再来吃亏了，转而去了萧记，宁愿多花几文钱买个好味道和好态度。何老板看着自家这冷清的摊子，那些揉的面团都因为这炎热的天气要放坏了。何老板娘见状无奈地叹了口气，原本以为他会按照一开始和其他的小摊老板商量的那样，一家降价几天轮着来，结果到了第4天他还没有降价，这引起了其他老板的不满，前来讨要说法。哪单，我就是不降，反正也没生意，我降不降有什么区别啊？我也没说不让你们降啊。他倒是好，前头拿着那酸辣面的噱头赚了一点，现在又耍起了无赖，不给人家留后路了。众人虽气愤，却也无可奈何，早知道便不与他为伍了。离信寄出去已经过了3天，第3天的傍晚，萧父和萧老大以及萧老二便收拾着包袱回来了。回来第一件事情，萧父就是找到3儿子商量。阿姨啊，对于刘氏你是如何想的？她这样的女子，你要是还想继续留着当媳妇儿，你可就是糊涂啊！都说娶妻娶贤要宜室宜家，可这刘氏自进门起便不消停，说话不讨人喜欢也就罢了，她这心还总是偏袒娘家，更是帮着娘家来逼咱们。要我说，万万不能留她在家了。爹，刘氏搅得家宅不宁，我对她已然没有念想了。休书我已经想好了，您看什么时候过去，把这门亲事断了吧。你能想通就是最好，明日我和你大哥二哥还有你娘同你一起去一趟刘家村，把这事给了了，再叫上你二根叔还有他2个儿子一起，气势上不能输给人家。二根叔也很乐意给萧父撑场面，爽快地答应了，带着2个儿子和他一起去一趟刘家村。而萧母跟着去的原因则是她是萧毅的娘，去了以后需要他说些场面话，所以明日的出摊就交给了江穗、周氏还有萧兰兰了。有江穗在没有问题，周氏也刚好到了去斟酒的时候。萧母安排好了一切，便跟着萧父他们一同去了刘家村。萧家一大家子上门的时候，看他们脸上的表情就知道刘氏和萧毅的婚事算是完了。不过为了自家的利益，刘家还是打算争取一下。哟，亲家公亲家母来啦！哼，可别这么叫，今儿个来这一趟，往后咱就不是亲家关系了，别叫得这么亲热。你们刘家的姑娘，我们萧家可是要不起了。亲家母消消气，都说这一日夫妻百日恩，这次啊是我们家秀的不是，但她已经知错了，这段时日后悔的不行，一双眼睛都要哭瞎了，茶饭不思，人都瘦得脱相了。她对一哥啊是真心的，如今她已经收敛了自己的脾气，往后啊一定会好好和一哥过日子的，好好孝敬你们的。哟，照你这么说，那我们萧家是更不敢要了，眼睛都哭瞎了，身子也哭垮了，那我们还留着他在萧家做甚？当个祖宗把他供起来吗？再说了，他作媒的那可是我们一哥的第1个孩子，这头1个他都没本事护住，那就说明他不是个当娘的料。我也听说了，刘氏经此一遭已经是子嗣艰难，那我们家的一哥还没当过爹呢，趁着为时不晚，谁也别耽误谁了。日后桥归桥，路归路，总之不是我们萧家对不起你们刘家姑娘就是了。亲家呀，2个孩子还年轻呢，日后身子养好了，孩子还会有的。这个都说啊，100年修得同船渡，1000年修得共枕眠呐，何必要拆了一桩婚呢？其实吧，我觉得2个孩子还是有情的。当初相亲的时候，萧毅和刘氏都是互相瞧上了对方，相处过后觉得心生欢喜才成的亲。只是这刘氏装的成分比较多，没成亲之前哪儿都好，成亲之后才慢慢的原形毕露了。萧父看着他们这2口子，脸都黑如锅底了，他们还真是厚颜无耻。就刘氏这种行为已经犯了大忌，他们家说不要就不要他，理直也气壮。萧毅知道这个时候他的态度才是最重要的。休书我已经写好了，没有挽回的余地。是你刘秀对不起我萧毅，但我萧毅没有对不起你。我也不想把事情闹得太难看了，签了这休书，自此你我2人缘尽，以后男婚女嫁各不相干。
小易，你真的要如此绝情？你可知你不要我，你会毁了我的一生的。那我一生怎么办？我早就发现你我不合适在一起过日子了，可我娘总说夫妻之间需要互相体谅，时间长了变得磨合到一处，所以很多时候我都在容忍你的脾性，可你却越发得寸进尺。直至今日我终于明白，我与你何止是不合适，那简直就是一段孽缘。既然是孽缘，又何必继续下去相互折磨？所以刘秀儿，你死心吧，签了这休书，你我好聚好散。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就是嫌弃我以后不容易生育，所以你想甩了我，凭什么？这不公平！周月梅也怀不上孩子，她嫁到萧家3年无所出，怎么不见你二哥要休了她？偏偏是我犯了错，你就不要我了。人生在世，哪个能不犯错？刘氏，你莫要胡言乱语攀扯我家月梅。我家月梅是无所出，可她不像你，嫁出去的女儿还帮着娘家来胁迫夫家，还把孩子给作没了。你这错的可不是一丁点儿，谁家女人同你这般不讲道理啊？我家月梅除了还没生孩子这点落人口舌，可她不论是作为一个妻子还是一个儿媳，她都挑不出错处。她这么好，我自然不会不要她。刘秀儿，今日这休书你是应也得应，不应也得应。说实在胡搅蛮缠，咱们就去廷长府分说清楚，让廷长来断，看我这妻是休得还是休不得。廷长本就是处理这白马镇民事纠纷的地方，这夫妻二人成亲之前要过的文书，要通过廷长府登记在册，盖上印章方可生效。如果后期因为哪方的过错导致的要休妻和离，实在是私下掰扯不清的，也可请廷长出面公正。一旦闹到这个地步，那便是公开处刑，两家都会没了面子。而且到时候廷长拍板，萧家作为有理的一方，肯定会判刘家签下休书。不仅如此，在男尊女卑的朝代，若是因为女方的过错导致婚姻到头，女方还得退男方一半的礼金。一向爱财如命的刘家父母，听说萧逸要闹去廷长那里，他们自知理亏，这本想坑萧家的银子没成功，现在反闹到这个地步，还得倒退他们2两银子，这可不行。万万不可，万万不可，有话好说嘛。我已经很给你们面子了，说好了好聚好散，别再胡搅蛮缠。既然你们也不想把事情闹大，那就签下这休书吧。我偏不，萧逸，你休想甩掉我！我不好过，也不让你好过。你不要我，我就死给你看！我生是你的人，死是你的鬼，做了鬼我也不放过你。随便你如何，既然你说不通，那就直接去找廷长大人吧。萧逸说着，抬脚便要往外走。哎呀，你愣着干嘛？快拦着呀！还有你俩，还不快把人给我带回房间里去！萧逸，萧逸，哎呀，有话好好说，有话好好说，不至于，不至于。刘氏被强行架着带回了房中，给关了起来。现场终于是安静了下来。院门口看热闹的村民越来越多，他们家这点子事儿已经是被传得满村皆知了。好吧，既然你们家已经打定主意不要我女儿了，那我也认了。但你们做人不能太绝情，这一纸休书下来，以后叫我家秀还如何做人，如何再寻如意郎君啊？不如我们各退一步，把这休妻说成和离，这才叫好聚好散。毕竟做人留一线，日后好相见嘛。呸！你倒是想得美，自家闺女犯了什么错你自己不清楚，还想我们给她留余地呢？合着委屈都让我儿子一个人承受了，还想和离，做你的春秋大梦去吧。就休书一封，没得商量。哎，我说这里是刘家村，不是你们仙鹤村。既然想好聚好散，那我提的这个条件过分吗？一个大男人这点气度都没有，好歹我家秀跟你儿子的时候也是清清白白的姑娘。他虽然有错，那也罪不至此吧？你们也太歹毒了些。他也才不到20的年华，非要毁了他下半辈子不成？萧逸，你良心不会痛吗？你日后想再娶，只要加点银钱，多的是好女人愿意嫁你。可秀不一样啊，她要是再嫁得不好，这往后的日子可就难了呀。你们吓唬谁呢？咋的？不同意还想打架呗？那尽管来，你看我们虚不虚就完了。我告诉你们，我刘家村也不缺壮年男儿，我们人多。对，上村里走一走，咱们刘家村的人还能让外来的欺负了不成？够了，我答应你们，但我答应你们家和离，并不是我萧家处了你们，而是我萧逸堂堂70男儿，不屑将他的一个女人逼得太死。看在这半年的夫妻情分上，我愿意与他和离，从此互不相欠。
萧逸不是心疼刘氏，他觉得这是自己作为一个男人该有的大度。行，买卖不成仁义在。既然如此，那就把那休书给撕了，重写一封和离书吧。亏他说得出来呀，把自己女儿的婚事说成是买卖。最终，萧逸当着刘家的面撕碎了原本的休书，又重新写了一份和离书。他签了名，按了手印，可刘氏还是死活不肯。刘母怕萧家失去了耐心，到时候反悔，一状再告去亭长府。最后他强压着刘氏按了手印子，然后叫刘父在上头写了刘秀儿的名字。手印按下去的那一瞬间，刘秀儿气的是白眼一翻，昏了过去。萧逸的脸上有些许动容，可他还是定了定心神，不去看，不去管。他拿着和离书喊了刘父一起，当天便去了亭长府，划掉了姻缘本上头的名字。自此，萧逸恢复了单身。出了亭长府的时候，刘父对着萧家冷哼了几声，搞得好像是他们家吃亏了一样。好在萧逸不和他计较，只要事情解决了，也不再多说废话。儿啊，看开一点，世间好姑娘多的是，你还年轻呢，怕啥？知道了，娘，我没事的。往后咱们一家人在一块儿好好的过日子。他并非是铁石心肠的人，硬汉也是有柔情的一面的。他对刘氏付出过真心，一时间心中郁结也是在所难免。这一折腾便是一天，再过个把时辰，萧家都可以收摊子回家了。只是今天麻烦了二根叔他们跟着前后奔波，于是便请他和2个儿子去摊子上吃2碗粉，再去饭馆里头买只烧鸡来犒劳一番。今儿个周氏和萧兰兰是真真切切地感受了一番摊位上的生意，每卖出去1碗酸辣粉，都是一种自豪和满足感。周氏空闲的时候去老大夫那里扎针，江穗问了萧母，得知刘氏的事情已经解决，3哥最终同他和离了。他也是没想到，自从上次刘家来打秋风，刘氏跟着回了娘家以后，最后竟然闹得如此的下场。二根叔和2个儿子尝了酸辣粉以后，当场便震惊了。怪不得吃过他家粉的老张家儿子一回到村里就到处说是老萧家要发达了，找到了致富之路，在镇上摆摊摆得风生水起。原来是研究出这么个新鲜的吃食来，味道如此之好，怪不得生意好，这是真的要发了。二根呐，今日麻烦你了，知道你爱吃烧鸡，特意给你买了一只，今天来不及就不喊你上家吃饭了，改天再叫你来喝酒。二根叔闻言拧了一只鸡腿下来，只是笑着，也不知道说点啥好。后续2日，因为二根叔的原因，如今萧家这摆摊做生意的事情在村里已经得到了坐实，大家羡慕却也打听不出个什么消息，一个个急得团团转，因为他们也想发财呀。但是人家怎么会把发财的主意分享给你们呢？平日里你们还看不上人家，可是这也不影响有的人开始巴结萧家了。眼红的人虽然多，但是真正起来坏心思的却只有那么1-2个。就比如这陈金花和江巧巧。陈金花住在村子正中心，天天有事没事和一群妇老人家八卦，萧家的事情她也知道了。次日在家，你干嘛呀娘？我还等着去见蟑螂呢，快要错时候了。你这天天蟑螂的，这都多久了？他咋还不来提亲？哎呀，娘，你急啥？蟑螂他如今志在科举，日日用功读书，而且他如今也没那个闲钱来咱们家提亲啊。不过他可说了，以后啊一定会娶我的，他进士夫人的位置只会留给我。巧巧，你可得记得娘跟你说的，你和张秀才见面归见面，可不能做出出格之事。要知道女子的清白是最重要的，你得给自己留后路，这些男人都是花言巧语的玩意儿，你可得当心了。还有啊，你最近也去找找江穗那个白眼狼，和他把关系处好，笼络。如今萧家在镇上做生意，我亲眼看见的，一天赚不老少。你把江穗哄好了，从那里把那个酸辣粉的做法给弄到手，往后咱娘俩就不愁了。往后咱们手上有银子了才是底气，银子可比男人靠得住。这母女俩盯上了张秀才，不过是看上了他这秀才的身份。可如今看来，江巧巧已经是完全陷了进去，脑子里只有情情爱爱了，只有陈金花还保持着清醒。于他而言，
未来的女婿有钱，不如自己手上有钱来得有底气。娘，你怕不是忘了你从前是怎么对他的？他恨我们呀，恨得要死，巴不得和我们没关系。如今上赶着去贴他，你觉得他能搭理咱们不成？死妮子，你也不看老娘我是为了谁？你试都没试过，咋知道不行？难不成你不想发财，不想当大小姐，天天吃香的喝辣的，存好的？哎，行，听你的。改天我找他去。哎呀，我要走了，真来不及了。江巧巧皱着眉头，扭着腰就出了门。瞧见他这个样子，陈金花觉得头都大了。如今他是一脑门子的不顺心。今儿个萧父陪着三儿子搁家里，父子俩扛着锄头到田里来，看着这小麦的长势，萧父叹息声连连。村子里的井如今出水量也不大，哪家要去打点喝的水都得排队，接一会儿才接得满。已经快3个月没有下雨了，这老天爷是真的要搞事情啊！爹，这可咋整啊？村里这情况你也瞧见了，实际上整个白马镇都是这模样，到处缺水。您瞅瞅这地都干裂了。去叫你二哥一起，咱们上河里提水去，多少让麦子喝点。萧父沉默了半天，想出来这么个主意，但这也是眼下唯一的办法了。这么下去，他都没心思继续出去干活去了。不过明日就得返回县城了，所以几个兄弟趁着这几天也没闲着，在家里砍柴的砍柴，帮忙干活啥的，一点都不含糊。镇上的水井也没有之前那么高的水位了，低下去了不少，但好在还有的用。萧琴帮着把家里摊子的开市准备弄完，又提着水桶去井里打水去了。刚好遇上宋娘子出来摆摊儿，这天气实在是太热了，她也准备在自己的小摊位上支个小棚子来遮阳。今天她身边跟着个3岁左右的小妮儿，生得白净可爱，扎着2个小揪揪，上面还系着红头绳。她乖乖地站在边上看着娘亲忙活。宋娘子一个妇道人家，一个人弄这帐篷没什么经验，搞出了一头汗来才扎了一个脚。萧琴注意到她，是宋娘子是不？我是萧记粉摊老板娘的大儿子，我来帮你搭把手。萧大哥，真是不好意思，还真得麻烦您帮帮忙了。这棚布我一个人弄了半天也弄不好，笨手笨脚的，让您见笑了。宋娘子有些无奈地看着萧琴。萧琴闻言，笑容越发深了起来，直接便上手开始整棚布，还边说：宋娘子，都是一条街上做生意的，你要是有难处呀，就支一声。平日里我那3弟都在这里，我们一家人都是热心肠，能帮你的就帮了，千万别客气啊。萧琴听江穗说起过，这宋娘子其实是个寡妇，前头的男人是个病秧子，前年病死了，留下宋娘子和年幼的女儿。宋娘子家里还有个寡母，她男人死了以后，便带着女儿搬回娘家去住了，娘儿几个相依为命。孩子能走路以后，宋娘子便开始出来摆摊做生意，卖一些花头绳这些小玩意儿，能混口饭吃，省着点儿，能保娘儿仨平日的吃穿用度。孩子平日是他母亲看着，他才能放心出来做生意。孩子也很听话，不用怎么操心。娘儿3个日子过得虽然不算富足，但也过得去，平平淡淡的幸福。他家住在镇外不远处的小村庄，平日里来往也比较方便。这些都是江穗无事和宋娘子聊天的时候，宋娘子和他说的。女孩子之间的友谊很奇妙，谈得来的话，很容易就能成为好朋友。萧琴也是觉得宋娘子不容易，所以才想着来帮她。你们家都是好人，我知道。今日麻烦萧大哥了，一会儿从我这里选几样喜欢的头绳拿回去吧。听说您还有个妹妹，正是碧玉年华，想来喜欢这些女儿家的小玩意儿。啊，那就多谢宋娘子了，我可就不客气了。无需客气，左右也是些不值钱的小玩意儿。宋娘子手巧，这些东西想来也是费了不少心思。哈，这好东西到处都是，只要有钱就能买到，最可贵的便是心意了。萧大哥说的真好。不多时，这棚布便被萧琴给搭好了，系得牢牢固固的。好了，多谢宋娘子，我弄完了，你看看可还行？萧大哥这么能干，你弄的东西自然是好的。来，擦擦汗吧。宋娘子把自己的手帕给了萧琴，这萧琴自然不好意思接了，这粉色的手帕一角还绣着一朵梅花呢。宋娘子本没有想这么多，见萧琴脸红，才发现自己这贸然送手帕实在是不妥。俩人都是单身，她也是脑子抽了，居然给人家拿自己的贴身之物。宋娘子也是闹了个大红脸，
连忙收起手帕，转移话题。萧大哥，你快选头绳吧。宋娘子帮我选几朵吧，我也不知道哪个好看。那好吧，我便自作主张帮萧大哥选2朵了。随后宋娘子在自己的摊上挑拣了起来，最终选了3朵绢花，小小1朵，但都是精致好看。就这3朵吧，最是适合小姑娘戴了。啊，多谢宋娘子。萧晴拿了东西便折返回了自家的摊位上。弟妹，你先选1朵吧，剩下2朵给二弟妹和兰兰。刚好3朵绢花，他们3人1人1朵。萧母的话不太适合这样的颜色，所以就没有了。娘，你要是喜欢的话，再去宋娘子那里挑些更喜欢的，孩子给您付钱。哎，不要，我一把年纪了，还簪什么花呀？你的心意娘知道就够了。江穗也没矫情，直接选了1朵淡紫色的小绢花。嘿，媳妇儿，我帮你戴上吧。萧河川拿着花朵在他的头上东比比西比比，最后选了个自认为最合适的位置簪上。不得不说啊，孩子人是傻了，但审美还在。哟，我们家穗穗当真是漂亮。我媳妇儿第一好看。众人被他逗笑，江穗也是。不过被人夸好看，他还是挺受用的。女孩子果然是喜欢听好话的。正当一家人和和美美之际，何老板却突然出现。那啥，肖老板呐，我有事找你商量。何老板，你能有什么事和我商量的？大家各做各的生意，各凭本事，谁也碍不着谁。如果想打歪主意的话，还是趁早死心。肖大姐，咱们和气生财嘛。之前咱们确实有点误会，不过我今天是带着诚意来的，你给个机会，咱们坐下说呗。哎，你叫谁大姐呢？乱攀什么亲戚？不过看这何老板的态度，好像是真的有事的样子。于是萧母下意识地看向江穗。江穗倒是想知道这何老板到底打的什么主意，于是朝萧母点头。行了，你水也喝了，绿豆汤也喝了，什么事儿还不准备说？我也不拐弯抹角了，我今天来呢，就是想和你们谈个生意。咱们有什么生意可谈？不都是做小本买卖的吗？只见何老板从兜里掏出5两碎银子摆在桌上。我要和你们谈的生意不大，我想5两银子买你们这个肉酱码子的做法，还有那油辣子的做法，怎么样？划算吧？他们是疯了还是傻了？会因为5两银子就把这财富密码给告诉别人了？萧母直接把桌上的5两银子拿起来，一把塞到何老板手上。我说何老板，你还没睡清醒是怎么呢？在我这儿做白日梦？你真以为你那5两银子能当50两花呀？赶紧走，赶紧走，要做法自己琢磨去。不是，就动动嘴皮子的功夫就能赚5两，你还不干？这相当于天上掉馅饼的好事了。我呸！你脸可真大呀！我才不稀罕你那5两银子呢！赶紧走，别影响我做生意。被拒绝了的何老板气得要死，他指着萧母骂道：“你个泼妇，你不识好歹，你给我等着！”何老板撂下狠话便走了。他那个表情，萧母还真的被他给唬到了一点。穗穗，你说他会不会给咱们使什么绊子呀？兵来将挡，水来土掩，这也说不准。何老板睚眦必报，今天在咱们这儿碰了钉子，估计心里很是不服气。咱们注意点就是了。他料想，以何老板的脑子，估计也想不到什么好主意来针对他，只希望他别玩脏的就行。很快，萧父和萧琴、萧勉到了走的时候，给家里砍了一大堆的柴火，劈成小段小段的，方便他们带去镇上烧。红薯粉也都晒完了，要开始继续收购红薯做淀粉了。那些晒好的粉丝和苕皮，按照现在的生意还能卖上2个多月，所以也不着急再去收新的。萧父和萧琴给了萧母2两银子，是他们上个月的工钱。萧勉的则是给周氏保管了。宋娘子送的2朵绢花也分别给了萧兰兰和周氏。萧兰兰自然选了淡雅的粉色，桃红色便被周氏拿走了。萧母送他们父子几个去镇门口坐车，还给他们买了一袋子包子馒头带着路上吃，又是好一通的嘱咐。萧父被他念叨的不耐烦。行了，老婆子，这话你每次都要说好多遍，我又不是3岁孩子，不至于啊。你赶紧回去吧，穗穗该忙不过来了。萧母嗔怪了他一眼，一步3回头的回了镇里。不过他没有直接回摊上，而是去了粮油店继续囤粮，把糙米面粉都买了一些，还有花生和黄豆也买了一袋子。萧母眼看这天气越来越恶劣，
已经开始朝着江穗说的方向发展了。今年夏天也比往年要热上许多，人几乎是在太阳下面晒上一小会儿，就浑身都被汗给浸透了。因为这个天气炎热，街上的人流量也变少了，全都待在家里躲太阳。大伙儿不愿意出门，一出门吃粉也是直奔着萧家来的，以至于街上其他家的生意简直是惨不忍睹。可也没办法，就是争不过，能咋办呢？娘，你买这么多面粉和糙米干嘛呀？我看您都买了几趟了，在家里也不见二嫂他们做着吃啊。萧毅日日帮着赶车，所以萧母买粮食也躲不过他的眼睛。咱们呢，囤点粮食在家里，以备不时之需。你看看现在这局面都干成这样了，要是秋后没有收成，那咱们下半年和明年吃啥呀？没得收成，不就得出去买？等大家都买的时候，那就要涨价了，咱们就买不起了。哎，你可得把嘴闭严实了啊，可别叫别人知道了。啊，这样啊，没想到娘您还挺有先见之明的呀。哎，哪是我有先见之明啊，那是你四弟妹有先见之明，是她叫我囤粮食的。你这个木头脑袋，学着点吧。原来是四弟妹的主意，那没事了，四弟妹向来聪明有主见。那是，这点我承认。江穗没有听见母子俩的谈话，自然不知道他们在后面夸自己。日子不咸不淡的过了10来天，今天恰好轮到江穗休息了。周氏跟着萧母去了镇上摆摊，他则是在家里好好睡天懒觉。可奈何这天气太热了，他也实在是睡不着，早早的便起来了。萧鹤川这个粘人精，媳妇儿不出门，他也不当跟屁虫了，陪着江穗在家里待着，闲来无事就守着狗蛋写字。狗蛋颇有萧鹤川小时候的那股子勤奋劲儿，一门心思都只想着读书写字，要为家里争光。江穗把脏衣服收拾了一下，准备拿到河边去洗。哟，江穗，去洗衣裳呀，一道走走说说话呗。江巧巧，你吃错药了吧？你觉得咱俩有什么好说的？和谁没大没小的？我是你姐姐。再说了，我有话和你说，不可以吗？哼，你还想当我姐姐呢？你配吗？再说了，我和你没什么好说的，最好收起你的花花肠子，别来烦我。哼，让我别烦你也行。你要是把那个粉的做法告诉我，以后啊，我就再也不来烦你了。但你要是不识趣，我就天天闹你，闹得你鸡犬不宁。江穗差点被他气笑了，他凑近江巧巧仔细看了一下。你做什么？看什么看？我想看看你的脸皮到底是有多厚，以至于你居然这么好意思说出这么搞笑的要求，我还真是从未见过你这样厚颜无耻的人。哎，你那个张秀才知道吗？你就别打这粉的主意了，我不知道也不可能告诉你，你愿意闹就闹，反正丢脸的也不是我。最好你到大街上来闹，让整个白马镇的百姓都看看你的脸皮有多厚，看一看相比起那城墙应该也不差几分。江穗抱着木盆直接用肩膀去撞他，江巧巧被他撞得一个踉跄，直接捡起一个小石子去砸江穗的后背。江穗被他砸到了背，他也是忍够了，把盆放在地上放好，然后一手捡了几颗石子反过来砸江巧巧。我告诉你啊，你别乱来啊，要是你把我砸伤了，我一定不会放过你的。连续扔了几颗石子出去，江巧巧吓得捂着头就跑了，真傻，都不知道还手的，就这智商还想从他这里讨东西。看着他跑远的背影，江穗心情十分愉悦，继续洗衣裳去了。也不知道这江巧巧和那个张秀才处得咋样了，书里也没提他几句，但是就他这样的，估计日后也过不了啥好日子。江穗休息了一整日，第二天轮到萧母在家休息，他则是带着兰兰和萧鹤川去镇上开摊儿。早就听说这萧记粉摊上有几个小娘子，都长得很漂亮，果然如此啊。这位客官，你到底要吃什么粉啊？我们有汤的酸辣粉，还有凉拌的粉。那就一样来一碗尝尝吗？看不出来他还挺能吃，一次性吃2碗。不过只要他给钱都好说。哎呦喂，疼死老子了！哎呦，疼死老子了！哎呦，啊，怎么回事？不知道啊，刚刚还好好的呢。
哎呦，你们家做的粉不干净，吃坏了我的肚子啊！哎呀，疼死小爷我了！哎呦，还不赶紧送我去看大夫！我要是有点什么好歹啊，你们就等着炖大狱吧！哎呦，哎呦，他们家做的东西向来干净，就是煮粉的水都是按时更换的，不可能会吃坏肚子。江穗总是觉得不对劲儿。我在这儿吃了这么久的粉了，也没见过有事儿啊。这他一来就有事儿呢，怕不是讹人吧？是啊，我也觉得他是在讹人。关你们什么事儿？在那儿嚼舌根子，反正我就是吃了他们家的粉才这样的。哎呦，我疼死了！我不管啊，不送我去看大夫，我就一直躺在这里。你们也别想好好做生意。很明显，这人有问题。摊子周围已经渐渐地围了许多看热闹的人群，指指点点的。江穗四处看了一眼，刚好被眼尖的他看见了何老板藏在人群后，一脸幸灾乐祸的样子。何老板见自己被发现，唏嘘的转身就走。很明显，这个人来闹事儿，估计就是何老板指使的。江穗没有证据，可眼下他总得先解决问题。正在头脑风暴的时候，人群中突然出现了一道温润如玉般的声音：谁要看大夫？我便是大夫。苏燕青朝着曾先生点头，曾先生便把这人的一只手伸到了苏燕青的面前。这位小哥的脉搏强劲有力，并不像是有急的样子，怕是装的吧？你哪来的庸医？小爷说了不舒服就是不舒服，肚子疼得很，我要去专门的药堂看，谁要你看了？狗拿耗子多管闲事儿。我乃冀州济善堂二公子苏燕青，我的医术师从我祖父苏无病。苏某不敢自诩医术有多高超，但给你看病也是绰绰有余了。说苏某是庸医，这苏某可是不认得。而且小哥这戏做得不好，捂着胃脘处说自己肚子疼，怕是不妥吧？你说你是济善堂二公子，你就是啊？你有什么证据证明啊？苏燕青闻言轻笑出声，从腰间取下一块木质腰牌。我这腰牌是济善堂的坐堂大夫才会有的，一般的坐堂大夫用的是黄木，而我这块腰牌是选用上好的紫檀木制成，是在下身份的证明。这位公子所言不假，我去过花溪县的济善堂分号看过几次病了，与里头的刘大夫相熟。他的确有一块黄木制成的腰牌，上面刻着济善堂的字样，而且看这位公子的气度不凡，想来的确是济善堂的二公子不假了。你这宵小，光天化日之下行坑蒙拐骗之事，真是令人不齿。因为这位兄台的出言作证，众人已经完全相信了苏燕青的身份了，也对他所说的话深信不疑。那啥，我突然感觉肚子不疼了，今日这事便算了吧。站住！你还不能走！你这小娘子当真是难缠，我都说不找你麻烦了，你还不让我走？这么的，我把吃粉的钱给你还不行啊？这事就算了吧。说着，他开始掏钱，从钱袋子里面数了17个铜板出来给他。但是江穗可不会就这么算了，这钱他要收，这人也不能放过，必须要揪出幕后主使给点颜色瞧瞧，往后才能消停。正好借着此事杀鸡儆猴，也叫这条街上的其他心里不服气的人看看，他们萧记粉摊儿不是好糊弄的。哎，这钱我也给了，你们可以让开了吧？钱你本来就该给，我的粉并没有问题，但是你今日来我摊上闹事，肯定是有人指使的吧？你最好老实交代，到底是谁让你这么干的？否则你今日就得跟着我去庭长大人那里一趟，我要告你一个蓄意滋事、污蔑人的罪名。哎，行，姑奶奶你厉害，我怕你还不行吗？但是我有言在先啊，你要我告诉你是谁也行，你可别拉我下水。行，你说是谁？我不怪你，我只找那个人的麻烦。是和记面摊的何老板，他给了我200文，让我来你这里闹事。到时候我只要吃完东西喊肚子疼，赖你们家做的吃的不干净，好毁了你们家酸辣粉的名声，我还能趁机讹你们一笔医药费。江穗就知道，果然是这何老板。萧逸一听是这结果，瞬间火冒三丈，他撸起袖子就走了，要去抓人去了。于是乎，萧逸把何老板强行押到了自家摊位。这边的事儿闹大了，小镇上已经传开了，来围观的人越来越多，甚至有人请来了庭长大人。老板娘，说好的不拉我下水，咋我都交代了还不让我走呢？你还得留下来作证呢，怎么能轻易让你走了呢？你们敢这么对我，信不信我去庭长那告状？哼，你找人来我们这儿闹事儿，想毁了我们的生意，我们还想告你的状呢，你等着受罚吧。谁要找我告状啊？众人循着望了过去，只见一个身穿青灰色素袍的老者走了过来，还带着2个衙役。
这人瞧着50多岁，蓄着长胡须，身形清瘦，但却给人一脸清正之感。这便是白马镇的亭长，专门处理这镇上以及周边村落的民事纠纷的。亭长，完了！大人，是我要告状，我要告这合记面摊的老板，因为生意做不过我家，便心生恶念，居然买通人来我家蓄意滋事，意图毁了我家的生意。人证已经自己承认了，并且供出了幕后主使，就是这何老板。不是啊，亭长大人，你别听他胡说八道，我怎么可能做这样的事啊？人证在此，你有什么好狡辩的？萧河川此刻满眼都是自己的媳妇儿，用星星眼看着他，很是崇拜的样子。他觉得此刻的江穗特别厉害，何老板和坏人看起来都很怕他的样子。李四，又是你这个混小子，你还真是屡教不改啊！亭长大人，好巧啊，咱们又见面了。你倒是自在，这次又帮着别人坑人。行了，赶紧交代清楚，是否如同这位小娘子所言，合记面摊的老板指使你来此生事？李四知道自己今天跑不掉了，这萧记还有季善堂撑腰呢，他们如此不依不饶，要是自己不好好交代，怕是要吃更大的亏。他也不是不识时务的人，于是李四把何老板找他闹事的细节全都仔细交代了一遍。过程中，何老板的脸色青一阵紫一阵的。亭长大人，我也是猪油蒙了心了。自从萧记粉摊来了咱们这街上，我们这生意都没法做了，我们也得养家糊口啊。所以我一时起了嫉妒心，才犯下了这糊涂事儿。我知道错了，我给萧家2位小娘子赔不是了还不行吗？看在我是初犯的份上，亭长大人您就大事化小，小事化了吧。看来你对于自己做过的事也是供认不讳了，但是你这种小人行径实在是恶劣。做生意本就是各凭本事，你怎么能陷害人呢？你别和我说这些有的没的，你既然犯了错，本就应该和人家赔不是，而且这事既然闹到了我这里，那我便要秉公执法，不能徇私。你指使李四蓄意滋事，按照法度要关上你5日，还有李四受人贿赂行小人之事，罚你归还何老板的铜钱，再关上3日。亭长大人果然公正，毫不徇私，这一点让江穗十分敬重，而他也得到了自己想要的结果。亭长大人，您不能怪我呀，我还有生意要做呢，家里离不得我的。这么着，您罚我点钱都成，我能不能不去蹲大狱啊？哼，大胆！法度面前岂能容许你讨价还价？若是再多言，便罪加一等。何老板这次真的是面如死灰了，颓废的像只斗败的公鸡。现在好了，没膈应到萧家人，把自己膈应死了。李四看他也不爽，不情不愿地把他的钱还给他，自己便宜没占着，还跟着蹲几天大狱。亭长让何老板给江穗他们道歉，何老板十分不情愿，但碍于亭长的威严，还是照做了。对不住啊，江小娘子。虽然不是诚心的，但也足够了。江穗的目的已经达成，想必经此一遭，他们该是要老实一段时间了。最后，何老板和李四被2个衙役押走，围观群众们都开始鼓掌，夸赞亭长大人公正。亭长也已经习惯了，他在镇上向来有口皆碑。早就听说咱们镇上来了一家卖酸辣粉的，大家都说你家的粉好吃，今儿既然来了，那我也尝一碗吧。亭长大人快请坐，我这就去给您煮粉。请问您是喜欢辣一点的还是不辣的？辣一点吧，我爱吃辣的。亭长笑道，他坐下，朝着曾先生和苏燕青点头致意。他和曾先生认识，曾先生本就是白马镇的人。亭长大人，今日多亏您秉公执法，给了我们一个公道，您辛苦了。您是头一次来咱们这里吃粉，这2碗粉就算是我请您的。这可不行，你们做生意的也不容易，我身为白马镇的父母官，替你们解决这些琐事，本就是职责之内，哪还能居功呢？江小娘子可以给我便宜一点，但却不能不收钱，这是不可取的。那行，既然亭长大人这么说了，这粉我便收您素粉的价钱，您慢用。他煮的都是肉粉，如今都是按照素粉的价钱收他的。亭长拿起筷子吃了起来，江穗便也不在一边打扰他了。另一边，萧兰兰正在和苏燕青说话，江穗趁着这会子不忙，也跟着摸摸鱼。苏公子今日怎么有空来白马镇？是这样的，我的身子已然大好了，
只是这腿还需要静养，毕竟伤筋动骨100天，若是不仔细之前，怕是会落下病根。过几日我便要返回冀州府了，这一走山高路远，想要来看各位便不容易了。所以我想着在走之前再来见一见我的救命恩人们，托你们道个别。萧兰兰心中有些小雀跃，她还以为他是来办事，顺便过来打招呼的。是要仔细着，这腿是用来走道的，千万不能留下病根。不过也难为苏公子有心了，还总惦记着咱们。今日怎么不见萧夫人？我从济善堂带了些补品过来，可以给萧家二嫂入膳补身子，都是对女子极好的东西，很是滋补。今日恰好轮到婆母在家中休息了，所以她没来。二嫂吃了秦先生开的药方加以针灸，如今已然一日比一日好了，劳烦苏二公子费心了。都是应该的，既然没能见到萧夫人，不若今日我便驮你们一道回村一趟，也好当面同她道个别。而且我也很想念萧夫人做的饭菜了，嘴馋得很。那感情好呀，一会儿三哥去买上几斤新鲜的好猪肉，再买只鸡买条鱼，晚上让娘给做了。他前几日还念叨着苏二公子的身体是否安康呢。今日咱们就早些收摊，好招待一下苏二公子和曾先生。那托邻居的福，我也跟着去蹭上2口。这萧夫人做饭可香，每次她都能吃好几碗。众人都被曾先生逗笑了。如今苏燕青就住在他那里，但是这会子还早，不急着收摊，这才刚到中午呢。正好到了饭点，曾先生说想吃酸辣粉，于是给他和苏燕青一人煮了1碗。他这段时间一直在花溪县照看苏燕青的腿，所以没在白马镇。从上次离开以后就再也没吃到了。这酸辣的小味儿他也是馋得不行。这边亭长一开始吃的时候也没想过说有多么好吃，但是看着这酸辣粉色香味俱全，吃起来也是惊喜到他了。素来爱吃辣的他就像是打开了什么开关，开始暴风吸入，没吃几口就满头大汗，但是他吃得很爽。拌粉也是别有一番风味，刚好吃酸辣粉辣到了，再来上1碗花生酱拌粉，特别解辣。总之他这一顿吃得很安逸，2碗粉都吃完了。最后付钱的时候，他对江穗好一通的夸赞，说自己以后会常来。那感情好，他经常来的话，人家见亭长总是出现在他的小摊位上，指定不敢打他们什么主意了。午后天气实在是燥热，曾先生便推着苏燕青先回家休息去了。大家约好申时会合，一道回仙鹤村去。萧毅拿着钱去买了一块上好的五花肉，又买了1只母鸡，还买了1条大草鱼，都是晚上用来招待苏燕青他们的。萧母在家里这一天也没闲着，上隔壁村收了200斤红薯，又收了100斤土豆子回来，叫牛车送回来的，为大旱做准备。他才刚回来没多久，就等来了曾先生和苏燕青，这家伙给他高兴坏了，笑得合不拢嘴。苏燕青又带了一堆补品过来，还带了许多好吃的糕点给狗蛋儿吃。江穗和萧母说了一下苏二公子的来意，萧母听说他们是专门冲着自己的手艺来的以后，二话不说，立马就张罗着做饭去了。今日必是要把苏二公子和曾先生的肚子胀得圆滚滚的才行。哎，我听说大户人家都有专门喝茶的茶杯，但我们家都是乡下的粗人，这么好的茶叶只能用这水碗来盛了，二位别嫌弃啊。晚霞无限好，还有小姑娘作陪，便是大雅。苏某荣幸之至。曾先生见2个年轻人的神情和眼神，也是心领神会，露出一脸吃瓜的表情来。他在一边偷笑，心里想着，孩子长大了，前头还说自己不着急，要先在医术上有所建树，对姑娘不感兴趣。如今看人家姑娘的眼神都要腻死人了，果然是没遇到喜欢的。这不，遇到了中意的人，便整日心心念念着。前段时间在花溪县养病养得无聊的时候，他还撞见这小子在书房偷偷临摹萧姑娘的画像，不过他没有戳破，很识趣的当作不知道。曾先生觉得自己此刻处在这里有些碍事，于是便主动找了个借口开溜。那啥，林雪，我看仙鹤村的景致不错，这会儿夕阳红了半边天，煞是好看。我出去走走，前头照顾你，还没好好在村里逛过，你不方便我就不带你了，一会儿开饭了我就回来。师叔随意就好。哎，曾先生，今年几个月不下雨了，导致麦子都长得不好，不然呀，换做往年这个时候，风景更美呢。您可以上我们家后面的石头山，站在半山腰往下看，咱们村是最美的。这傻丫头真当曾先生要去看风景呢？萧姑娘都这么说了，那我非得去看看不可了。
等到曾先生走了，苏公子，你要是饿了，就先吃点点心垫垫。吃晚饭怕是还要一会儿呢。我不急，本来就是买给你们吃的，反倒是用来招待我了。小姑娘，快别忙活了，你今日也累了一天了，快坐下歇会儿吧。俩人独自在院子里坐着，气氛很尴尬。萧兰兰也不知道说点什么。苏二公子这样好的人，想必已经有婚配了吧？没有，我还没有婚配，我年方19，未及弱冠，所以还不着急。萧兰兰还是头一次见他这么慌乱，有些好笑。但是更让他开心的却是他给出的回答。他哦了一声算是回应，微微低着头，脸上的笑却藏不住。苏燕青见他笑，自己也跟着笑，一种名为暧昧的种子悄悄发芽。刚好这时候，萧逸和萧鹤川赶着牛车回来了。萧逸气呼呼地走了进来，也不知道是谁惹着他了。三哥，你别生气了。怎么了这是？村里那王婆子刚刚在路上拦住我的马车，跟我说给兰兰相看了一门好亲事，说是男方不在乎她这个命格，只想找个媳妇儿好好过日子。我寻思这听起来还不错嘛，就停下来细打听了一下。结果王婆子告诉我，这人是她娘家那边的亲戚的儿子，今年20有6了，比兰兰大了整整10岁不说，还有俩儿子，一个5岁，一个3岁。他是个官夫，刚丧妻不久，想讨个媳妇儿回去给他做饭带孩子，彩礼啥的都不是问题。我可去他的吧！我当时就火冒三丈，要不是看在王婆子年纪大了嘛，我高低骂他几句。真是不会当人呐！哼，我们家兰兰是黄花大闺女，还这么能干漂亮，凭啥给人当后娘去？这我能不生气吗？这个王婆子，别让我再见着她。你不好意思说她，我可好意思，看我怎么骂她就完了。我们家兰兰就是一辈子嫁不出去，我也养得起，用得着他们操心吗？就是，妹子别怕啊，哥养你一辈子。萧姐的哥哥们都宠妹妹，他们还真愿意一辈子养着萧兰兰。只是萧兰兰的脸色变得很不好看，她有些窘迫，毕竟是当着苏燕青的面。她感觉这个事儿被苏燕青听见了，自己有些不敢面对她了。这个克夫命就像是魔咒一样，一直烦扰着她。她脸上挂不住，转身回了房间。一进房间，她便委屈的不行，开始掉小金豆。苏燕青看着她的背影，藏在宽松袖子下的手不自觉地收紧。见她如此的窘迫和伤心，她的心里也揪得难受。萧母知道王婆子这事儿又伤害到了女儿的自尊心，更何况是当着苏公子的面，无异于公开处刑。好好的闺女，谁愿意给人当后娘呢？如果萧兰兰不是因为这个破命格，以她的条件，想娶她的人能踏破萧家的门槛了。大家围坐在堂屋之中，桌上是热气腾腾、香气四溢的饭菜。苏二公子，您多喝点鸡汤补补身子，好不容易来一趟，可得吃好了再走。姜穗做的红烧鱼和红烧肉也是不赖的，色香味俱全，让人一看便口齿生津，胃口大开。没想到姜小娘子还有这样的手艺呢，这手艺都能自己开饭馆了。我本是不会的，但是看我婆母做菜做得多了，便也有些奇思妙想。我献丑了，但曾先生喜欢就好。喜欢，特别喜欢。曾先生笑得爽朗。饭桌上，苏燕青的眼神一直注视着兴致不高的萧兰兰。她刚刚哭过，眼睛有点红红的，怕被看出来，便一直低着头默默地扒饭。她很想安慰她，却又不知道该怎么说，也找不到机会。除了他们俩人心里有事以外，其余人和曾先生都聊得挺欢快的。但是姜穗还是细心地注意到了萧兰兰的不对劲。他看出来了，萧兰兰对苏燕青有情，而苏燕青估计也是对萧兰兰有好感的。萧母作为母亲也看出来了女儿的小心思，可她很现实，人家苏二公子的家世和身份不是他们家高攀得起的，自古讲究门当户对，很多感情不是互相有情就足够的。一场晚饭吃完，外面的天已经漆黑，曾先生也要带着苏燕青离开了。苏燕青给萧家人留下了一个自己在冀州府的地址，说是来日有机会到冀州的话，可以去他的私人邸宅寻他，他会和下人打好招呼，若是他们过来，必将奉为座上宾招待。一直到苏燕青要离开了，萧兰兰还是那副若有所思、怅然若失的模样，两人隔空对望一眼，无尽的苦涩。他极力扯出一个笑容，苏燕青嘴唇嗫嚅了一瞬，最终还是没能多说什么，只留下一句珍重，望来日再见。
萧毅送曾先生的马车到了村口，叮嘱他们路上小心。萧三哥稍等。苏二公子，还有何事？我在花溪县之时，偶然得到了一只簪子，我拿着也没有什么用处。仔细端详过后，发现十分适合萧姑娘，与她甚是相配，方才忘记给她了，如今才想起来，请萧三哥帮我转交给她吧。簪子到他手上，因着夜色看不清。苏二公子，您的东西想必都是好的，兰兰怕是受不起这份情。他指的自是人情，而非男女之情。不是什么贵重的物件，若是不送给萧姑娘，我拿着也无甚用处。麻烦萧三哥了，天色已晚，师叔，咱们快走吧。萧毅拿着簪子，听着马车咕噜的声音渐渐远去，他无奈地耸耸肩，回家了。三哥，你有事吗？萧毅把簪子递到他面前。刚刚去送苏二公子和曾先生，临走了被苏二公子叫住，他说偶然得了只簪子，他拿着没啥用处，就让我拿回来送你，说是适合你。我这一想吧，苏二公子拿的东西肯定都价值不菲，想帮你拒了他，但是苏二公子没给机会就走了，我只好拿回来给你了。你要是觉得过意不去的话，那就好好收着，日后有机会再见的话，你再还给人家苏二公子吧。萧毅当真是大直男。萧兰兰接过簪子的手有些抖，总觉得这簪子拿在手上有1000斤重。萧毅完成任务，打着哈欠走了。萧兰兰有些失魂，拿着簪子走到烛光下，紫玉簪子被烛光照得通透，内里无杂质。她还从未接触过如此精致的东西呢。她细细地摩挲着这簪子，突然感觉到这簪身有一处粗粝之感，像是刻了字一般。萧兰兰连忙翻找到这一处，离着烛火又近了一些，这才看清楚了上面刻着的字眼，竟是一个兰字。她叫兰兰，那这簪子的意味便不言而喻了。一瞬间，萧兰兰心跳如鼓，久久不能停歇。她是又惊喜又不安。苏二公子这是在向她表明心迹吗？男未婚，女未嫁，他却平白无故地送自己簪子，还在上头刻了自己的名字，很难不多想的。不过这时候，萧兰兰被王婆子膈应到而形成的郁闷确实被驱散了很多。同样不安的还有苏燕青，她一路上都很忐忑，回到了曾府以后都已经躺在床上了，她依旧是辗转反侧，难以入眠。她今天这簪子送的冒昧，也不知道萧姑娘是怎么想的，会不会觉得自己梦浪轻浮？主要是她自己自作主张在簪子上刻了人家的名字，要是萧姑娘想差了的话，实在是对自己在她心里的形象有损呢。今夜有2个人无眠，那是注定的。后续几日，萧家的生意做得稳稳当当的，没人再敢对他们有什么想法和针对。萧记酸辣粉已经成为了白马镇最受欢迎的摊子。5天后，何老板被放了出来，终于是老实了。这天气也是没谁了，丝毫没有要下雨的迹象，田里的粮食都要渴死了，河水都快要干了，土地开裂。不少村庄的村长接连着来找亭长，说是要他组织一下求雨事宜，到时候家家户户捐点钱，买了祭天的贡品，大家一起敲鼓求天神赐雨。求雨的祭品，猪牛羊鸡这样的贡品都不能少。隶属于白马镇管辖的所有村庄，家家户户一家出5文钱，由村长筹集统计好，统一交到亭长府。亭长拿着这些众筹的钱去准备祭品，除了猪牛羊鸡，还有很多别的祭品。3日后便在镇门口开办求雨大典，届时街上做小食生意的都要休业1天。既然不能开张做生意，那便好好的在家里休息1日便是。做生意满打满算已经有2个月了，肖母把这2个月赚的钱都算了一下，第1个月居然赚了将近10两，第2个月则是赚了差不多8两，加在一块儿有17两之多。扣除之前摆摊支出的成本，纯赚了12两银子，给肖母高兴的嘴都合不拢。他把大家叫在一起，按照一开始说好的要发工钱，给江穗和萧毅1人1两银子，给周氏和兰兰1人800文。因为萧毅和江穗几乎日日跟着出摊，2人比较辛苦，所以便多发一些。而周氏和萧兰兰在家里相对比较轻松，所以少发一些。这些大家都没有异议。收到自己劳动所得的工钱，众人心里十分带劲。尤其是周氏啊，他万分自豪，自己一个妇道人家，日日在家里干些活儿就能挣到钱，那种满足感
简直是难以言喻啊！萧逸把1两银子拿在手上过了把瘾，然后又还给了萧母。哎，我现在一个人又不用养媳妇儿，拿银子在手上做甚呢？娘，给我收着吧，我不用，留着补贴家用，日后家里用钱的时候还多呢。他能这么想，萧母很欣慰。刚好家里也还算不上宽裕，他便做主把银子收下了。到了求雨这一日，村子里家家户户都有人去凑热闹，也有嫌天气热路远不肯去的。萧兰兰还没有见过求雨，很是好奇，于是便喊着江穗陪自己一块儿去看。正好这个时候，萧鹤川也在同江穗撒娇，说是想去看热闹。媳妇儿，求你了，你就带我去好不好？你最好了。这个时候的萧鹤川就喜欢凑热闹。前天他听萧母说了求雨的场面，然后就心心念念的想着去。但是江穗好不容易能休息一天，他只想摆烂。现在又来了个萧兰兰，江穗当真是受不了两个人的左右夹击，软磨硬泡，于是便答应了兄妹两个的要求。回到家里的时候还早，江穗把卖干货的银子给了萧母。萧母问他们看求雨好不好玩，萧鹤川第一个表态：不好玩，一点也不好玩，还得跪下，又晒又热的。哎呀，今年也就那样了，地里的麦子都没得救了，如今只求着能下雨，别渴死人就成。村子里的井都快要干了，河也都要干了，也不知道往后还能不能喝得上水呀。萧母都快愁死了，现在喝水都成了问题。人可以少吃点粮食，他饿不死，但是不喝水那可是要死人的。镇上那口井也已经是岌岌可危了，要是这井都干了，估计生意也做不成了。一说到这个，江穗记起来自己还有脏衣服没洗呢，他一身，萧鹤川一身，得趁着时间还早去洗了才行。萧鹤川回来以后便去了狗蛋那里，叔侄两个在房间里玩。萧兰兰也累了，准备午睡一会儿，他便独自一个人抱着木盆去河边洗衣服了。啊，你们干嘛？再这样我可就要叫人了。你怕什么？我们有事同你商量。你呀，乖乖的听话不就好了，又不会怎么着你。江穗呀，你好歹也是我养大的，我对你没有生恩，但是有养恩，你不能这么白眼狼吧？自从你嫁去了萧家，就连娘家都不回了，你良心让狗吃了。我呸！就你还算养恩？不把我当人看，每日对我非打即骂，要不是我命大，只怕是早就死在你手上了。你也有脸说这些？萧家娶我给了你5两银子，难道还不够堵上你的嘴吗？我不管你们打的什么主意，总之你们休想从我这里捞到半分好处。江穗猜想，这母女俩如此行事，必定是和酸辣粉有关。小蹄子，毕竟就不吃罚酒，给你脸了是吧？我要整你，有千百种办法。来人，救命啊！光天化日之下绑架人了！闭嘴，你个小贱人，才就打死你！陈金花见状，一把捂住江穗的嘴，他怕江穗真的把人给引来。但江穗也不是吃素的，一口咬在了陈金花的虎口上，使足了劲儿，疼得陈金花龇牙咧嘴的。江巧巧见状，一把拧在江穗的腰上，江穗吃痛，但嘴上不肯松，三人便这么扭在一处。陈金花感觉自己的肉都快要被咬掉了，逼不得已，她大喊一声：“还不出来帮忙！”话音刚落，只见一个面容有些熟悉的男子匆忙从草丛里冒了出来，他朝着江穗逼近。“你这个傻贱刀的小贱人，你属狗的，看我不打死你！”江穗衣裳也不要了，拔腿就跑。陈金花见状，吩咐男子拦住他：“你们都要干嘛？”小表妹，你别怕，我不会伤害你的，你只要听我大姑的话就行。没错，江穗，只要你乖乖的把你们那个酸辣粉的做法一五一十的告诉我们，我就放你走。不然的话，我现在就让巧巧去村子里大喊一圈，说你嫌萧鹤川是个傻子，背着他偷人，勾引我外甥，给萧家戴绿帽子。到时候你名声扫地，可是要进猪笼的。我看到时候萧家还愿不愿意你继续给他们当儿媳妇？你可得想清楚了，到时候萧家不要你，我们也不要你，你就等着被进猪笼吧。陈金花，你这么做就不怕我去报官抓你们吗？哈哈，你去呀，这里又没有第5个人，到时候还不是我们说了算，我们说什么就是什么。你识相点，快点把配方说了，这就什么事都没有了。陈金花还真是会做春秋大梦，江穗怎么可能如他的意去背刺萧家？
如今他只盼着这河边能突然来个人给自己解围。可是他想到了这一层，陈金花自然也想到了，不可能一直待在河边等着人过来的。他们把江穗往旁边的林子里拖。你到底说不说？不说的话，我可就让巧巧去喊了。你去呗，你看萧家人是信你还是信我？你别忘了，这是巧巧的表哥，以前你们时不时能见着。到时候我就说你在家里当闺女的时候就喜欢我外甥，但是我外甥看不上你。后来你嫁给了萧鹤川，心里嫌弃他傻，偶然呢又遇到了我外甥，一看见他你就起了心思想勾引他，被我逮了个正着。这有理有据的，你想不承认都难。大姑，你跟他废什么话呀？他在这拖着你呢。要我说呀，干脆假戏真做得了。到时候萧家不要他，我勉为其难收了他，等他人嫁去我家去了，还愁撬不开他的嘴吗？到时候拿了配方，咱们两家一块发财。哎呀，表哥说的对呀，我觉得能行。江穗，你嫁给萧鹤川，想必也憋屈吧？哎，你看看我表哥，这不缺胳膊也不缺腿的，人也机灵，要不你从了得了。江穗被他们团团围住，一时间有股子恐惧上涌。陈金花还算理智，她知道这样不行，要是真如了外甥的愿，那她以后在仙鹤村可就混不下去了。萧家那些个男的不得为难死她，她这孤儿寡母的哪是对手呢？她还在思索，江穗突然眼尖，看见陈树后面的树上居然挂了一条蛇，正在看着陈树的后背吐着信子。她看见蛇的一瞬间脸都白了，不过她知道机会来了。喂，你身后有蛇！行了，小表妹，你就别拖着了，要么赶紧交代，要么就从了我算了。这时候，江巧巧下意识地往陈树身后一看，刚好看见了正在做攻击状态的毒蛇。有蛇，真的有蛇呀！江巧巧吓得跑开了好远，陈金花也被惊着了，失了分寸。蛇哪里有蛇？而陈树一个回头，那蛇刚好一口咬在了他的脸上，他发出尖锐的爆鸣。也正是这个时候，江穗毫不犹豫拔腿就跑，头也不回的那种。陈金花见江穗跑了，又想去追，可看见外甥被蛇咬了，他还是选择了后者。另一边，萧鹤川已经找来了，他在河边发现了散落在地上的衣裳和木盆，唯独不见江穗的人。萧鹤川急得眼睛都红了，漂亮的桃花眼湿润了起来。直觉告诉他媳妇儿不太好，他锲而不舍地喊着往林子里面走。江穗没命的跑路，听见萧鹤川的声音，他加了把劲儿，出现在他面前。我在这儿。媳妇儿，你去哪儿了？我到处都找不到你。鹤川，我没事，咱们去找老村长。今日他必须要找来老村长替自己主持公道，揭露陈金花的面目。去找老村长干嘛？你不用管，回去告诉三哥和娘，就说陈金花和江巧巧欺负我，让他们去江家堵人。这陈树被蛇咬了，陈金花肯定要带他回去处理的。萧鹤川听说他被欺负了，脸立马涨得通红。我这就去告诉娘和三哥，居然敢欺负我媳妇儿，我饶不了他们。江穗点头，然后小两口一个回家摇人去了，一个则是去找老村长告状去了。萧母也不知道江穗具体是被怎么欺负了，但一听小儿子说完以后，二话不说便和萧毅出了门。萧兰兰和周氏也毫不犹豫地跟着出了门，5个人气势汹汹的就朝着江家去了。真是胆大包天呐，居然敢欺负他们家的人。这时候便是体现团结精神的时候，一家人拧成一股麻绳，一致对外。哟，这不是江穗吗？你咋来了？这孩子急成这样，是出啥事了？婶婶，我要找老村长爷爷替我主持公道。你因为啥要找你老村长爷爷主持公道啊？先说清楚了。你老村长爷爷年事也高了，没什么大事儿，我和你走一趟就成，别麻烦他老人家了。老村长一把年纪了，但依旧耳聪目明，在房内听见有人找自己，便自己拄着拐杖出来了。谁要找我呀？我瞅瞅。他走到江穗跟前，仔细的看他，这才认出来。原来是你这小丫头啊！那说吧，出啥事儿了？老村长爷爷，你一定要替我做主啊！陈金花她不配为人，
我虽然不是亲生的，但先前在江家的时候，我养父一去世，我便日日遭他虐待，家中大小活我都得干，稍不顺心就对我非打即骂，不给饭吃。后来我嫁去萧家，萧家待我如珠如宝，更是给我养母给足了面子，礼数不曾有怠慢。可陈金花丝毫不领情，还各种的诋毁嘲笑贺川人傻。如今我婆母开始在镇上摆摊做生意，陈金花便极度眼红，想要那酸辣粉的配方，秦氏居然设计陷害我，威胁我，还扬言要是我不从，就要毁我清白，让萧家休弃我，再让我嫁给他那混混外甥。今日我就是想让老村长爷爷替我做主持公道，彻底断了与他的关系。他先是添油加醋的说了事情经过，再这么一番哭诉，让在场之人都为之动容，只觉得他可怜。人的同情心一旦被激了起来，心里那股正义也就挥发了出来。陈金花在仙鹤村的人品一向不好，到处得罪人，大家都不喜与他相处。他的确是能干出这种事儿的。江穗，你别哭了，你那个养母啊，向来不会做人，她简直是个畜生。要说你在他家呀，本就没过过几天好日子，给他当牛做马的，受尽了搓磨。萧家娶你还给了他5两银子呢。要说啊，这养恩也差不多还清了。哼，今日你既然求到我门前了，这闲事儿我也就管定了。走吧，我同你去江家寻他，你们把这事儿说清楚。他做这见不得人的勾当，那本就理亏，我倒要看看他是怎么说的。最终老村长在自己儿子的搀扶下，跟随江穗一起去了江家。而此时江家门口已经围满了看热闹的村民，原因是因为萧家一家人气势汹汹的上门，萧毅一来便是好一顿的捶门，看那样子像是要吃人一样，而萧母也撸起了袖子，准备要打人的样子。这村里的人没事就爱看热闹，萧家又本就是仙鹤村的话题中心，陈金花也是出了名的泼辣刻薄，爱占小便宜，这两家又有姻亲，这要是打起来，可不是就有好热闹看了。陈金花母女才刚到家，正在犹豫要不要去请村里的赤脚大夫来给外甥看伤口，但是她又心虚，毕竟自己刚刚才干了坏事。正想着，就听见自家的院门被砸得砰砰响。陈金花，你给我出来！有本事欺负人，没本事大大方方出来见人，是不是？陈金花的心被砸得也是打鼓一般，她压根没想到这么快就暴露了。本以为江穗那个小贱人跑了以后，肯定不会把这事到处宣扬的，小姑娘家的都要脸面，但属实没想到啊，这个小贱人偏偏不走寻常路，还把这事闹得人尽皆知，她就不怕遭人非议？大姑，早知道就不听你的好了，现在我平白无故被蛇咬了一口不说，现在人家来找麻烦了。我跟你说，一会儿可得撇清楚，你如今唯一的依靠就是老陈家，你可得想清楚了，别把我搭进去，到时候我娘可是要找你闹的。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一到要扛事儿的时候就要撇清关系了。嚷嚷啥？把我家门砸坏了，你们就给我赔！陈金花虽然心虚，但是这气势丝毫不弱。结果她一开门，萧母直接不管不顾的就上手了，她早就做好准备了。老寡妇敢欺负我儿媳妇儿，看我不撕碎你！让你当人你不当，让你当畜生！她边打边喊，虽然也不清楚江穗到底咋了，但是她既然要追究到底，那陈金花指定干得很过分。你们放开我娘！再打她，别怪我不客气了。周氏见状，直接走到了江巧巧的面前，叉着腰，胸脯一挺，她立马就怂了，边哭边喊娘，但就是不敢上。陈金花被摁着打，萧母和萧兰兰这母女俩配合默契，不打她的脸，只拧她身上的肉，拧得她尖叫连连，嘴里喊着救命。救命啊！杀人了！她打不过，只能喊，但是看热闹的人全都没有想拉架的，那些个和她吵过架的堂客们全都拍手叫好，说打得好。这时候江穗和老村长终于到了，看见这混乱的场面，他儿子便大喊：都住手，别打了，老村长来了！娘，兰兰，差不多行了，老村长过来了。萧母和兰兰闻言，这才松开了陈金花。江穗看见这一幕，嘴角有些抽抽，他是真的没想到他娘和兰兰居然这么生猛。不过看见陈金花这样子，
他心里那股恶气也消了大半。萧河川本想去帮忙的，但是三哥按着不让去。他说女人的事女人解决，他俩负责兜底就行。老村长啊，你可得给我做主啊！这萧家欺人太甚，不分青红皂白就上我家来打我，你看给我打的。嘿，你还倒打一耙了是吧？要不是你欺负穗穗，我会打你吗？都是你活该。你胡说，谁欺负江穗了？他不是好好的在呢吗？哼，陈金花啊，这么多年了，你这脾气倒是一点没变呢。你自己瞧瞧，这满村的人有几个没同你吵闹过的啊？人都被你得罪完了。那也不能动手打人啊。哼，你自己做了些什么你自己清楚，没想到你平时泼辣不讲理也就算了，心思居然如此歹毒啊！你眼红人家萧家的生意，几次想从萧家丫头那儿套人家粉的配方不成，便心生毒计，居然叫来了娘家外甥给你们打配合，以人家清白为要挟，逼迫人家把配方告诉你，你敢说你没有吗？老寡妇，没想到居然你这么歹毒！他撸起袖子又要上。哎呀，娘，老村长在这儿，你别冲动。萧母闻言这才停了下来，眼睛却还是狠狠地瞪着陈金花。老村长，冤枉啊！你不能只听他一面之词，他说什么就是什么，有证据吗？证据？躲在你家的陈述就是证据，你敢不敢叫他出来？陈金花心虚啊，知道自己那个怂货外甥正躲在房子里不敢出来，不出来也好，只要他不出来，这事儿就说不清。刚好他家有个窗户可以翻出去，只要他从那里跑了，就找不到他。于是陈金花用胳膊肘顶了顶江巧巧，朝他挤眉弄眼的。但是江巧巧看不懂，皱着眉小声问：“干嘛呀娘？你眼睛咋了？”陈金花恨不得当场扶额，她怎么生了这么个猪脑子女儿？这些小动作没有逃过江穗的眼睛。她从原主的记忆里提取到一个关键信息，那就是陈金花房间有个后窗户。于是他立马大喊：“三哥，快去把陈叔逮出来，他要跑！”萧逸突然被点名，几乎是脑子还没有反应过来，手脚就已经开始行动了，抬脚就往陈金花家里冲。萧逸，你敢？我家要是丢东西了，你就得赔！萧逸管得3七21，他还能拦住自己不成？陈叔这小身板被他拎鸡仔一样的拎了出来，众人看见陈叔，便坐实了陈金花是在狡辩。江穗当即趁热打铁，再次还原现实，诉说陈金花母女是怎么在河边威胁自己的。他还特别说明了自己是因为那条蛇才脱的身。大家不信，就看陈叔脸上蛇咬的印子。虽然我不是你亲生的，但是好歹一个屋檐下相处了10几年，你就算是不喜欢我，可是不能这么害我吧？我相认之前，我任劳任怨的干活，你打我、骂我，我都不还嘴不还手。我以为这样你就可以对我好一点，那是我错了。你根本就只在乎你自己。既然你如此不待见我，我已经心灰意冷。那就趁着今日老村长和乡亲们都在，给我做个见证，咱们别一刀两断，以后桥归桥，路归路。你不再是我的养母，我也不再是你的养女。你从来就没有把我当成过养女看待，你还想毁了我的清白之名，让婆家休弃我，然后再嫁给那个混混外甥，而你自己一举3得，当真是心黑。在场的人有所动容，离江家近的人其实都知道江穗以前过的是什么日子，一般人早就受不了了。也就是江穗一直顾念着养父的救命之恩，一直忍受陈金花的脾气，如今眼看着嫁到萧家去脱离苦海了，结果还是甩不掉陈金花这个恶魔。人都嫁了，他还打着主意，居然用这么下作的手段去要人家的配方。要说村里眼红萧家生意的人不在少数，可是很多人打听不到风声，一般也就不了了之了。只有这陈金花能想出这种坏点子来，居然又想要配方，还想要人。萧河川一听说什么休妻，他便坐不住了。媳妇儿，我一辈子都要你，只要你这一个媳妇儿。穗穗，我们都相信你，你的脾气我们大家都清楚，清者自清。陈金花一听说江穗要和自己撇清关系，他可不乐意了。江穗，凭什么好话都让你一个人说了？别以为我不知道，
你在家当闺女的时候就看上我外甥了，只是我外甥当时瞧不上你，你心里还一直惦记着呢。陈叔以前经常到我家来玩，你们经常能见面，你不止一次的对他示好，说是你们俩没有血缘关系，你想嫁给他，但是我外甥不要你，你不得已嫁给了萧家这个傻子。昨日分明就是你再次遇见我外甥，心里存了勾引的心思，但是你怕事情败露，所以倒打一耙。没错，就是江穗勾引我。他跟我说萧鹤川是个傻子，他不得已委身于他，实在是憋闷得慌。结果被我大姑撞见了，他心里害怕，就把锅甩到我身上了。哼，凭你们这么说，反正我们不相信。大家伙儿难道相信吗？萧母是江穗的独唯，才不信人家挑拨离间呢。他转而问乡亲们，乡亲们都是摇头表示不相信陈金花说的。一则陈金花说的话没几句真的，二则现在的萧家风生水起，有发达的痕迹，他们不想得罪了萧家，想巴结着。陈金花和陈树见大家伙都不信，气得咬牙切齿。当时就我们几个人在，江穗也没有人证，怎么证明他说的就是真的，我说的就是假的？这事儿说不清，想断绝关系没门儿。我告诉你，江穗，我以前对你是不咋样，但是我至少给了你住的地方，给了你饭吃，才让你活到今天的。我陈金花再怎么不好，你的这条命也多亏了我才留下的，不然你早就死在10几年前的那个雪夜了。这陈金花是不可能如他的意的，他就是占不到萧家便宜，他也得膈应他。江穗差点破防了，他就没见过这么无赖的人。老村长见状也是左右为难，因为没有人证，大家各执一词，这事儿的确不好判断。还有，今天萧家人不分青红皂白上门打我一顿，打得我一身伤，他们得赔我3两银子医药费，这事儿才算完。他还真是无孔不入啊。也就是在这个时候，突然有个小男孩走了出来，不过7、8岁的样子。他小声地说：我看见了，我看见陈婶婶和巧巧姐姐在河边欺负碎碎姐姐，他们还往碎碎姐姐嘴里塞布条，不让她说话。是大壮。大壮是萧鹤川村里的小玩伴。大壮，你个死崽子，你可别胡说！大壮娘见儿子出头，坐不住了。哎呀娘，我就是看见了，我没有说假话。哎呀，小孩子说的话不可信啊，老村长。就是小孩才不会说假话呢。陈金花，你还有什么好说的？你要人证，现在也有了，你也别狡辩了，就按照江穗丫头说的啊，你们把这关系断了，以后免得再生是非，各过各的日子吧。不行，那他白吃我家这么多年的粮食了，5两银子就想把我打发了不成？至少还要5两，这亲我就愿意断了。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儿，彩礼都给你了，你还不满足？你如此行径，那日后谁还愿意与你往来呀？没人来往就没人来往，反正我孤儿寡母的也没什么能依靠的，人不为己，天诛地灭。老村长，我这也是没办法。陈金花今日是非要萧家出点血不可。那既然如此，就报官喽，看看谁有理。反正我没有大壮作证，是你们母女俩心怀不轨，觊觎我家的生意。哼，如今还想讹我？你以为我是软柿子好捏呀？我告诉你，你今天敢要我这5两银子，你自己可得掂量清楚了。我男人和我几个儿子可也不是吃素的，除非你们拿了银子以后就别再住在仙鹤村。我可是听说咱们白马镇的亭长最是铁面无私，从不徇私，要是真闹到他那儿去，说不定还能蹲大狱呢。上次有人在我家摊上闹事，那就关了好几天。这天气又热，大牢里面老鼠臭虫遍地跑，吃的还不如猪屎。要是真进去了，出来还不得脱层皮啊？不行啊娘，要是咱们真的进狱里蹲几天，蟑螂要是知道了，我就完了。其实陈金花也怕呀，她可不想闹到官府去。可是就这么让萧家人和这个江穗小贱人得偿所愿，她又实在不甘心。大姑，差不多就得了吧。要是我爹知道了，非得打死我不可。要坐牢你自己去，我可不奉陪了。啥也不说了，去报官吧，反正我不嫌麻烦。大壮，到时候你给婶婶作证，婶婶给你买好吃的。啊，真的？那我能吃你们家的酸辣粉吗？当然可以，给你吃2碗，够不够？大壮用力的点头，2碗对于他来说已经是很多了，再加上狗蛋儿答应自己的，他感觉自己有种飞上云端的错觉，太美了。小野，你去报官去。
萧母一声令下，萧逸说走就走。陈金花终于是绷不住了，面对女儿和外甥的眼神求救，她选择了低头。哎呀，好了，就按你们说的做，断亲。萧逸这才停了下来。江穗立马找来了纸和笔，让老村长写断亲书。老村长一笔一画写了下来，写了2张。这断亲书写了以后，江穗和江家是再无关系，以后陈金花生老病死都与江穗无关。陈金花，你也不能再以任何缘由向江家伸手要钱了。江穗快速地按了手印，陈金花则是不情不愿的，她看见江穗就牙痒痒的，恨不得吃他的肉喝他的血。按完手印以后，她还忍不住骂了一句白眼狼。江穗无所谓，她的目的已经达到了，陈金花以后和自己没有关系了，她是江家养女也已经是过去式了。现在满村人都知道陈金花有多阴险了，看以后还有谁愿意同她来往。她也挨了萧母和萧兰兰一顿毒打，吃了不少亏，现在啥也没落着，还把自己的名声搞臭了。这事儿终于了了，临走的时候，陈金花还在骂骂咧咧的：哼，下次再敢欺负我的人，老娘把你的肉给拧下来。热闹看完了，众人也就各自回家了。萧家人也回到了自己的家里，但他们不知道的是，今天能让大壮出来作证，少不了家里的狗蛋小朋友出的一份力。原来是狗蛋下学以后看见大家都在看热闹，于是便也去看了一眼，发现是他小婶婶被欺负了。这时候大壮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悄悄告诉他自己看见了，但是他不敢说。于是狗蛋就和他做交易，只要他去作证，他就请他吃家里的酸辣粉。大壮一直想吃他们家的酸辣粉，想得流口水，于是聪明的狗蛋就用这个做条件，这大壮才勇敢地踏出去作证的。陈金花被江巧巧扶着回房，掀开衣服一看，发现自己腰上被拧得青一块紫一块的，看着就吓人，江巧巧都不敢看。而陈树今天跟着他姑干这事儿，也是倒了血霉了，没落着一点好，还被蛇咬了一口，还好这是无毒蛇，不然他小命儿都交代在这里了。江穗回到家里，小母便拉着他上上下下的看，问他有没有受伤。哎呀，你这个丫头啊，吓死娘了！我以为你咋了呢？贺川一跑回家就说你被欺负了，那我还能管那么多？我逮着陈金花就是一顿打，丝毫也没有手下留情。哼，就当是给你出了一口恶气。娘，我没事，他们母女俩也是活该。现在我终于和他们划清界限了，不枉我闹这么一通。没多会儿，狗蛋回来了，还带着大壮一起。他对小母说，让他给大壮煮碗酸辣粉吃，说是自己答应他的。小母今天还得感谢大壮呢，所以煮个粉是应该的。但是狗蛋又说是他答应了大壮，又是什么原因呢？狗蛋把自己和大壮做交易的事情告诉给了大人们听，大家听完全都笑了起来，就说呢，这大壮怎么突然站出来作证了？原来是狗蛋在后面帮忙呢。这孩子当真是聪明的不行啊！萧母对自己这个大孙子真是爱死了，真是奶奶的大孙子，奶奶给你做白米饭吃。好呀好呀，有白米饭吃喽！这白米饭是狗蛋的执念。陈金花自从上次的事情过后，她在村里就人缘全无了，大家一看见她就绕道走，都不想和她搭话，怕她背后阴人。她玩得太脏了，动辄清白全无。而江穗经历过这事儿以后，现在他走到哪儿，萧鹤川就跟到哪儿，绝对不让他一个人落单。江穗无奈呀，但同时心里又很满足。现在他们身边的小人都得到了惩戒，日子总算是清静了，可以踏踏实实摆摊做生意了。如今白马镇所有的老百姓都只盼着下雨，距离求雨已经过去了半个月了，还是没有下雨。村里的井水已经干了，而河流已经完全露出了河床，只剩下石头缝缝里面还有小股的流水了。大家喝水都已经成了问题，而田里的小麦大都已经渴死了，麦穗都是干干扁扁的，里面都没有粮食。现在都没水煮饭了，大家只能去山里找泉眼，看看能不能接点水。好不容易找到一个地方有水，可是还得爬山，接了点水，回来的路上都要洒没了。萧家存了2缸水，也没坚持几天就没了。镇上那口井也没有坚持几天就已经见底了，打上来的都是黄泥水，这生意是做不成了。
街上做吃食生意的陆陆续续都歇业了。萧母和江穗商量了一下，干脆他们家也歇业得了。于是这生意暂停，一家人就回到家里休息。水源成了问题，地里的粮食是靠不住了，根本就没有产量，全是死的，百姓叫苦连天。现在饭没得吃了，连水也断了，这是天要亡他们呐！实际上整个冀州大半的地界全是如此。大旱来临，四处都是老百姓的哀怨声。反应快的已经开始拿钱去买粮食了。不仅如此，今年种下去的红薯土豆也都因为干旱，秧苗晒死在了地里，结出来的果实还不如没有。许多豪绅开始大量的购入粮食，然后再翻价卖出去。有的则是不怕路途遥远，直接去了外地购买粮食，再拿回来高价卖出。今年颗粒无收，老百姓就没有粮食过年过春，只能花钱去买。可这些无良商人发无良财，面粉和糙米翻了5、6倍不止，就连玉米面都翻了好几份。仙鹤村的人也开始抢粮食了，白马镇的粮油铺子被抢空了，没买着的便辗转去了县里买。但是县里的情况更不得了，花溪县地大物广，人又多，那边同样是大旱，粮食早就抢购一空了。当地官员不作为，后知后觉才上书朝廷。可是都城离这边那么远，文书通过层层官员，等送到圣上的手里，怕是黄花菜都凉了。更别提这当中还有一些贪污的官员，想借此敛财的，几封奏折呈上去，都被人故意给扣了下来。而萧家相比起来，那些毫无准备的百姓则是好得多。因为江穗的先见之明，萧母囤够了过冬的粮食，省着点吃，能熬得到年后。年后想必这种状况也就好转了。朝廷不可能不管他们。这几个月摆摊做生意，扣除成本，纯赚了16两银子。有银子在手上，就不愁会饿死。可当务之急是要解决饮水问题才是。如今这情况，萧父和2个儿子也没法继续待在县里了。工头给他们结了工钱，便让他们回来了。父子3人，一人拿了2两银子回来。萧父和萧琴的全部都上交给了萧母，萧冕则是给周氏存着。如今小两口身上也有好几两银子的存款，周氏很满足于现状。秦先生给他开的3个月的药方也已经全部吃完了。如今家里的主心骨们都回来了，便该好好想想怎么解决喝水的问题了。兄弟几个商量了一下，打算跟着村里的大部队一起去山上找泉眼，反正只要是水，总比没有的好。天气这么热，没水真的不行。一大早，兄弟3人跟着村长组织的大部队一起去了山上找水。江穗在家里也没闲着，他想起来之前摘野杏子的那个山涧里头有个大水潭，于是就想去那里碰碰运气。他和萧母打了声招呼，然后喊上萧鹤川和萧兰兰一起去。进入了枫叶林，枫叶已经红了，风景美不胜收。要不是这林子夹在这几座大山之间，这么个好地方肯定会被人发现的。水潭里面果然还有水，因为它被树木遮挡着，阳光无法直直地晒进去。水位虽然矮了许多，但是潭底依旧有水。咱们得把这个好消息告诉哥哥他们。没想到他们漫山遍野的找水没找到，结果我们一下就找到了。这潭水多少能坚持一段时间了。萧鹤川也学着萧兰兰下了潭。兄妹俩站的地方原本是被潭水淹没的，现在水位下去了太多。萧鹤川捧起一捧水喝，眼尖的他突然发现潭里有鱼，是那种小鱼，3指2指宽那么大。哎，快看，有鱼！哪儿呢？哪儿有鱼？我瞅瞅。江穗和萧兰兰顺着萧鹤川的视线看过去，真的有鱼！咱们把这些鱼抓回去吧，晚上加餐。江穗表示赞同，这水是活水，搅浑了以后，过会儿自己就沉淀下去了，还是干净的水，所以不怕。说到抓鱼，这可是萧鹤川的强项。3人开始抓鱼，不过什么装备都没有准备的情况下，就这么徒手去抓还是很困难的。小鱼的灵活性很高，他们便想办法把他们逼到角落。忙活了半天，江穗和萧兰兰一条鱼都没抓到，倒是玩得很开心。只有萧鹤川逮到了一条。江穗在水底摸啊摸的，他忽然摸到了一块硬邦邦的东西，形状怪异，像是石头。出于好奇心，
他把这石头从泥底给整个的抠了出来。我操！咋了咋了？你瞧，我捡到什么了？金元宝！四嫂，你确定这是金子？江穗不可能认错，他在现代有买黄金的习惯，一有钱了便喜欢去买点黄金留着升值。我确定，这还能有假？天地良心呐！萧兰兰这辈子连银元宝都没见过，更别说金元宝了。他不敢认也实属正常。萧鹤川呢，就更不用说了，他只是好奇，跟着在旁边看。嘿嘿，这东西黄灿灿的，真好看。那咱们这是发财了？萧兰兰虽然没有见过黄金，但也知道1两黄金等于10两白银。这么大一个金元宝，应该得有10两吧？那也就是100两白银，都够在县里买个院子了。江穗点点头，这的确是笔意外之财。但他有个很大胆的想法，有没有一种可能，这底下可能不止这一个金锭子？这金元宝的形状是人为打造出来的，如果是天然黄金，那根本不可能有形状的。这就说明，或许这金元宝是专门有人藏在这里的。这池子这么深，不干旱的时候少说有2米多深，而周围也已经许久没有人生活的痕迹了。这就说明这金元宝已经被人丢在这水底，不知道有多久了。虽然不知道扔它下来的人当时是何种心境，但今天既然被他捡到了，那就是他的了，以后也花得理所应当。但说不定这下头还有，不止这一块也说不准。于是他喊兰兰和萧鹤川继续在水池的泥沙里面摸摸看，看能不能还有漏网之鱼。英雄所见略同，萧兰兰也是这么想的。于是3人暂时不抓鱼了，而是开始摸金子。但摸了半天一无所获，几乎把这不大点的水潭底都摸了个遍，也没有找到第2块金子了。人的运气要说好，也就只有那么好了。要是还能找到第2块，那就真的说不过去了。对于江穗来说，这已经是血赚了，做人太贪心也不好。四嫂，你运气是真的好哎，下水摸个鱼都能被你捡到金元宝。我就没这个命。这都是巧合了。江穗十分低调，但是脸上的笑是实打实的。他自从来了这个世界，运气就没有差过，有种把上辈子的运气全攒到这辈子的感觉。咱们还是抓鱼吧，摸石头一点都不好玩。他如今对银钱没有概念，只对自己喜欢的事情感兴趣。虽然捡到金元宝了，但是鱼也不能放过，所以3人又继续开始抓鱼。忙活了许久，脚丫子都泡得发白了，一池子水也被搅和的泥沙翻滚，看不清水底了。鱼都是萧鹤川抓上来的，江穗和兰兰主打一个重在参与，一共抓了5条鱼，也够吃了。这个天气没水养，放不了多久就会臭的。3人商量了一下，赶紧回家把捡到金元宝的好消息告诉萧母，然后再等大哥他们回来以后，把找到水源的事情说了。这种时候就没必要那么自私，藏着掖着了。大家一起度过这段困难的日子才是重中之重。萧母在家里归置家里剩余的囤粮，江穗那20两银子一共买了200斤面粉、200斤糙米，还有200斤玉米面，加上家里原本剩下的旧年粮食，自己磨的面粉还剩100斤，玉米面80斤，额外还有100斤土豆和100斤红薯，还有几十斤的红豆和绿豆，这些都是粗粮，很饱腹。红薯粉条也有大把没卖完的，以及100来斤的红薯淀粉还没来得及做成粉条，加上这些绝对饿不死。那些小鸡仔儿养了这么久，也都长得很迅速，再养几个月就能杀着吃肉了。萧家人口数量多，还都是能吃能干活的大老爷们儿，但因为江穗的先见之明，提前买好了粮食，相比起村子里其他人，已经不知道好了多少倍，至少不用担惊受怕会挨饿。不然的话，他们这一大家子靠着旧年那点存粮，在这大旱之下根本就难以存活。可此刻他还不知道，自己那小儿媳妇又给他准备了大惊喜呢。哎呀，看来你们是找到水了，还弄了几条鱼回来，运气挺好啊。是呢娘，那个水潭还有水，到膝盖那么深呢，水又干净又甜，一时应该干不了。也不知道哥他们是什么情况，有没有找到水，但眼下有这口潭在，
大家省着点用水是渴不死的。哎呦，你二哥昨夜还念叨着想吃肉，今儿你们就抓了鱼回来，晚上又能加餐了。之前姜穗发现的野猪和狍子肉还剩下许多，腌制好了都没舍得吃，挂在灶上呢，被烟给熏得黢黑，处理起来很费水，干脆不吃。萧冕他们在县里干活，本来就伙食不好，回来以后心心念念着想吃肉，奈何现在家家户户粮食短缺，他们家也不敢放肆吃。萧母囤粮的事情，周氏后来也知道了，她是个有点聪明的女人，知道这个时候不能露富，以免遭人惦记。现在村里家家户户囤粮不多，都是紧巴的，吃完了这个月还得筹下个月呢。既然找到水了，就叫你爹去多挑点，把咱们家的缸先填满再说，免得之后还得跟他们抢。萧父没跟着他们上山去找水，一大早便扎进了田里。正说着，他就回来了，一脸的愁容。他一个庄稼汉，看着那粮食就那么毁在地里了，实在是心疼啊。哎，孩子他爹，穗穗他们找到水了，你赶紧把肚子填饱，一会儿咱们先去挑点水去。那地方离咱家可不近呢，咱们呀先把咱的水缸填满，免得以后再跟别人抢。萧父一听说有水了，一下子来了精神，暂时抛弃了心里的那些不愉快。这担水才是眼下的大事儿，其余的先上一边去吧。哎，这干啥呀？这是？姜穗直接掏出了金元宝，拿到他面前。萧母有点懵，他看着这金元宝，好半天没有反应过来。娘，你傻了？这么大个金元宝在你眼前，你都无动于衷？啥？你说这是啥？你再说一遍。这是四嫂在水潭里面捡到的金元宝，货真价实的，咱们发财了，我的娘哎！萧母的表情很不真实，一脸不可置信，但是她上下起伏的胸膛却是表明她此刻有多么的激动。好一会儿，她才颤抖着手把金元宝捧在手里，她凑近仔细看了看，又拿到窗户下在光照下看。乖乖，她活了大半辈子了，也是头一回看见金元宝啊！你跟她说这是捡的，这也能捡得到？就算是狗屎运也没这么好吧？嘿嘿，娘，这金子既然被咱捡到，那就是咱们的了。这笔意外之财一定得捂好了。有了这笔钱，等明年的光景一好起来，咱们就能去县里租个小铺子卖酸辣粉了。到时候县里的人流量可是白马镇的好几倍，以咱们酸辣粉的受欢迎程度，那不得赚翻？穗穗，你替咱们家做的事情已经够多了。先前你存在我这儿的那20两银子，都尽数用来买了粮食，娘已经很过意不去了。你还帮着家里张罗生意，多少也赚了些钱。现在呀，家里吃喝不愁，这金元宝既然是你捡来的，自然该归你。这娘可不能再占你便宜了。兰兰，你也不许惦记啊。还有这事儿谁也不准说出去，就咱几个知道就行了。贺川那边我也会教他，这孩子嘴严，不会乱说的。所以啊，穗穗，你就把这金元宝收好，好好揣着，自己留着就好。萧母在巨大的金钱诱惑下，依旧能保持理智，这一点就不是普通人能比的。也由此可见他这个人的人品，他对姜穗是真心的。其实有了他这话，姜穗心里就很满足了。这么长时间的相处下来，他早已经把自己当成了萧家人，而且只有萧家过得好，他才能跟着过得好啊。呀，娘，话虽如此，但是这金元宝还是放在你这儿最合适。我有需要我再找您，现在要紧的是把一大家子顾好，您说是吧？不行，这金元宝得放在你那里，我不能帮你保管。你以后呀，总得学着当家呀，哪能什么都让我替你保管呢？萧母态度坚决，婆媳二人几番推辞。至于萧兰兰，既然萧母都这么说了，她自然不会打着金元宝什么主意。反正这钱不管在她娘手里还是在她四嫂手里，她都能跟着沾光就对了，所以她不贪。左右自己也嫁不出去，那就一门心思照顾好家里呗，有福同享，有难同当。婆媳两个就这么你推给我，我推给你的。这么着吧，元宝放你那儿，但是以后家里要是真到了需要钱的时候，你再拿出来，那时候娘绝对不跟你客气，行不？那行吧，那这金元宝我就自己收着了，有需要我就拿出来。姜穗把金元宝用布包起来，然后藏在了床底下，每日都检查几遍，确保不会丢。萧父和萧鹤川来往挑了2担水的时候，几个哥哥就回来了。
一大群人看起来是无功而返的样子，一个个晒得热汗直流，背心都湿透了。他们刚好要路过萧家，萧父挑着水正要去第3趟，就遇见了他们。怎么样？你们找到水没有？哎，别提了，到处都是干的，没找到一点泉水。你这是要去担水啊？村长见萧父担着水桶，我知道哪有水，我家小儿子和儿媳妇找到的，我带你们去。大伙儿一听说找到水了，原本一个个都还泱泱的，立马来了精神。当真？在哪儿呢？于是萧父便告诉他们了。萧逸知道那地方在哪，因为这个地方还是他之前告诉江穗他们的，他倒是没想起来这茬儿。听说有水喝了，众人全部都回家拿水桶去了，把家里能叫上的劳动力都叫上，一起去打水。可是满村子好几十户人家，肯定都得排队打，看来这2天有的忙活了。找水还得继续，每天村长还是带着人去各个山头找山泉，不然哪天坛子也干了，总要有个备用的。可没过几天，村里就发生了件大事，还是兰兰出去了一趟听说的。现在萧家的日子越来越好，村里头的人对兰兰也客气了起来，开始主动同她打招呼了。她也是早上出门去菜园子，有个大婶告诉她的，说是江巧巧昨天夜里出事了，下头流了好多血，直接晕倒在了自家院子。陈金花被吓傻了，到处叫人帮忙，叫赤脚大夫过来一看，她果然是流产了。这事儿捂也捂不住，被人给知道了，一大早就传遍了村子。这对于村子里的人来说，可是爆炸性的消息和八卦。话说江巧巧一个未出嫁的姑娘，居然有了孩子，还流产了，与她私相授受的人都不知道是谁。这样的女子就是不贞不洁，未嫁便与人有了私情，这放在大户人家可是要进猪笼点天灯的。前头她中暑晕倒了一次，裤子上就带红了，还以为是来了鬼水，没想到那个是落红，她自个儿没在意，不好好养着，这没过几天孩子就流了。听说这个事儿的时候，众人的三观都被震碎了。作为这个时代出生的人，实在是无法理解江巧巧这种不自重自爱的行为。但江穗还好，他一直知道江巧巧同张秀才有私情，只是他也没想到俩人已经发展到这个地步了。他敢打包票，这张秀才绝对不会认下这件事，这江巧巧往后有的受了，这辈子怕是就这样了。其实他好好的找个人嫁了，说不定运气好也能安稳的过日子，可奈何他心比天高，关键还识人不清。萧母对此唏嘘不已，所谓上梁不正下梁歪，老的不会做人育人，才会教出这种不知廉耻的女儿来。如今只怕是老姜的棺材板都要盖不住了。仙鹤村的村民们找到老村长，让他出面赶着母女俩离开仙鹤村，说是村子里还有那么多没嫁人的姑娘。现在江巧巧这个不要脸的玩意儿做的事都传到别的村去了，人家一听说他们仙鹤村的姑娘，就会说他们村的姑娘不检点，谁还愿意和他们通婚？面对满村之人的指责和怒骂，饶是陈金花这么厚脸皮爱耍无赖的人也受不住了，真是应了那句话，唾沫星子都能淹死你。于是他没坚持2日，便收拾东西带着江巧巧连夜回了娘家。可他娘家又如何能容得下他母女俩呢？他们也同样害怕流言蜚语，更何况他娘家嫂嫂可不是好糊弄的主，比起他的泼辣，简直有过之而无不及。陈家2个女儿，一个陈金花，另外一个嫁得远，和他性格相反，是个受气包。陈家2老现在背靠一个独儿子，儿媳妇当家，陈家嫂嫂一个眼神，谁也不敢留他们母女2个。母女俩如今落得一个无处可去的下场。江巧巧小产过后，连身子都没养好，就被赶出了村子。说来也是这母女俩自作自受。陈金花年轻的时候不当好人，现在报应来了。萧家一直保持沉默，冷眼旁观他们的退场。江穗更是觉得畅快，恶人自有恶人磨。怎么回事？怎么好端端的会塌山呢？大哥萧琴很是不解，这又没下雨，怎么会造成塌陷？老萧啊，要我说，你们家最好还是先搬出来，找个远离山脚的地方先躲几日。
不然的话，你们家这紧靠着山脚，这次运气好没波及到你家，下次可就说不准了。你们这一大家子可不能大意呀！大家都是有防范心理的。这次塌方的地点离萧家很近，村长也是实事求是的劝他。萧父沉默了一下，点了点头，算是认可了村长说的话。但是他这一大家子该搬到哪里去呢？与此同时，江穗也在同萧母做着思想工作，劝他带着大家先搬到一个空旷的地方。娘，我总觉得要有大灾难发生，要不咱们先把粮食搬出来，转移到一个空旷的地方吧，不然的话我心里不安。最近这么反常，为了咱们一大家子着想，还是谨慎一点好。江穗这决定来得突然，萧母都被他整紧张了。他感觉不对劲的事情几乎都发生了。之前他说今年有大旱的征兆，让自己提前囤粮以防万一，结果真被他说中了。今年大旱，颗粒无收，粮食价格暴涨。现在江穗又说恐有灾难发生，让他们带着粮食细软搬到空旷的地方。萧母信他的未雨绸缪，可是他们这一大家子该搬去哪里呢？穗穗啊，娘相信你的不安，我也觉得最近反常的很。现在后山又出事了，你不说我都觉得不放心。可问题是，咱们这一大家子搬出去又该住哪儿呢？要是一家几口人也就罢了，随便搭个棚子先住着。可是这一家10口人该如何分配？这的确是个难题。但相比起大家的安危，就算是委屈一下又何妨？正当婆媳两个拿不定主意的时候，萧父他们回来了。一起来的还有村长，他们也是回来说搬家这件事的。他们说明了后山的情况，这让江穗完全坐不住了，总觉得这灾难快要发生了，不能再拖了。不然要是真出点什么事儿，这个家少了谁都不行。萧父一早就对村长表明，自己这一大家子不知道去哪里先暂避。村长很快替他们想好了去处，只是要委屈他们一下子了。村东边有一块大荒地，那里呢有个土地庙，地方不大，这土地庙已经荒废很久了，年久失修，需要打扫一下才能住下。你们先在里头对付着，不然这后山万一继续塌山，波及到你们一家，可咋整啊？村长这么一说，这的确是个好去处。萧父和萧母简单商量了一下，便点头答应了下来。村长让他们尽快，有需要帮忙的话就喊一声。乡里乡亲的，能搭把手的肯定都会搭把手。但萧母拒绝了这好意，主要是家里这么多的粮食被人看见了不好，怕生出什么祸端。毕竟现在大家都紧巴的过日子，一天能少吃一顿，省点粮食就又是一顿了。可如今已经是大下午了，萧父就想着明天一早再搬。江穗坚决反对，他建议立马就搬。女人们先把房间的细软和衣物先收拾好，再去土地庙那边打扫卫生。男人们则是负责用牛车搬东西，粮食就刚好等到入夜以后再搬，趁着夜色才不引人注目。萧母本来想听萧父的，明儿个一早再搬，可是他又听江穗一通分析，成功被江穗给说服了。大家也都觉得江穗说的有道理，于是按照他说的，大家迅速回房收拾了细软、衣裳和必需品。到达土地庙的时候，远远的看过去，这土地庙孤零零的立在这块荒地上，周围连棵树都没有，这地方十分空旷。江穗很满意。萧父他们在家里把家禽用鸡笼装好，然后收拾好锅碗瓢盆，先送到了土地庙这边。20多只鸡，其中还有几只老母鸡是能下蛋的，有牛车一点也不费劲。之后再把粮食装车，用篷布盖得严严实实的送过来。这些粮食加起来有700-800斤，老牛拉得有些费力，但好在没有多远。剩余的那些熏肉、被褥，还有一些杂七杂八的东西，则是最后再搬。萧毅之前做了2部板车换着用，一部用来拉粮食，一部用来放其他的东西。等到一家人忙活清楚了以后，天已经黑透了。村子里的人家都已经吃完晚饭准备睡下了，萧家连饭都没吃。萧母便开始生火做饭，摆摊用的泥炉派上了大用场，做饭特别方便。其他人则是收拾自己晚上要睡的床铺，分工明确，配合默契。别说，还颇有一种出来露营的感觉。在这空旷的草地上面，还比家里凉快些。粮食则是继续放在板车上面，用篷布给盖好，4个角压上石头。
这么多粮食也是怕会丢了。于是萧父便提议晚上和3个儿子轮流守夜，一人守一个时间段的来。等大家吃完饭都已经是半夜了，到处静悄悄的。土地庙内众人打着地铺，底下是青石板，睡在这上面倒比睡在炕上还要凉爽，只是有些硬，睡久了可能会背痛。江穗和萧河川躺在一块儿，萧河川这么久以来一直保持着一个习惯，那就是晚上必须抱着江穗的一只胳膊才能睡得着。江穗早已经习惯了和他同床共枕的日子。刚开始便由萧父先守夜，一人守1个时辰的来。大家累了一下午，很快便睡着了。但任谁也没想到，灾难就发生在今晚。河川，你醒醒！有血！河川磕到头了！萧母闻言，一瞬间感觉自己眼前白光乍现，险些又没站稳。这孩子本来头就磕坏了，恢复的希望不大，现在又这么磕了一下，那以后岂不是真的好不起来了？啊！老天爷呀，你这是不想给我们活路了呀！刚刚经历过灾难，现在鹤川又受伤了，众人有些心神恍惚。还是江穗最先镇定下来，赶快去查看一下咱们的物资，如今失去了家园，那些便是咱们安身立命之本了，断不能出差错。我记得苏公子在咱们家养伤的时候，还留下了一些纱布和消炎止血的药，快去找来给河川处理伤口用，再烧一堆火照明。他立马安排了下去。众人根据他的指示找东西，烧的烧火。好在2部板车上面的物资都还好好的，只是刚刚地震的时候地下有裂缝，所以轮子卡在了里头，有些许物资散落在地上。牛和家禽都还在。此时地震平息了，他们的情绪也逐渐平息下来。萧兰兰在物资里面翻翻找找，终于找到了纱布和止血止痛的药。药都是粉末状的，装在小瓶子里面，都还剩下半瓶呢。铺了被子在草地上，让萧河川趴在上面，他还昏迷着。江穗有条不紊地给他处理伤口，先止血，再消炎，最后缠纱布。穗穗啊，他这啥时候才能醒过来呀？江穗摇了摇头，他也不知道，或许过会儿就醒了，又或者是明天早上，反正他也说不准。他现在担心的就是萧河川因为这个变故，会不会耽误他原本的轨迹，促使他本来快要恢复的脑子现在这么磕一下又不成了，那自己岂不是成了罪魁祸首？萧母捂着自己的心脏，她如今有些气不顺，她就不明白了，今年怎么是这么个多事之年，也不知道村子里现在是个什么情况。如今这土地庙也住不了了，好在当初摆摊的时候买的油布够大，裁了2张用来盖物资，还剩下一大块，可以原地支个棚。地震刚刚过，便刮起了大风，大家整得灰头土脸的，一个个狼狈至极。村子已经完全沦为了废墟。这场灾难发生在深夜，许多人都在熟睡之中没有反应过来，一部分人跑了出来，但因为住在房屋密集的地方，还是难免受了伤。一些没跑出来的，则是压在了废墟之下，多是一些行动不便的老人，还有孩子。村庄里面，大家都在绝望地哭着喊着，在废墟里面刨着，因为那底下压了他们的父母还有孩子。老村长家也没有幸免于难，老村长一生积德行善，所以得了善报。房子坍塌之前，他的孙子把他背出了屋子，但是自己的儿子因为给自己打掩护，被埋在了废墟之下。也就是现任村长叫萧家搬家的这位，他听闻自己的儿子被压，一时间气血攻心，也晕了过去。他终究是年纪大了，承受不住这样的变故。刚刚地动山摇的时候，他也难免磕着碰着，竟是闪了腰。受难之人都在怒骂天道不公，竟然生此灾祸，不给人留活路。先是大旱没有收成，如今又来地震，连安身之所都毁了，今后又该何去何从？如今怕也只有萧家抱拳的最多，人员都没有减少，除了萧鹤川受了伤。但这一切都得多亏了江穗，要不是他坚持昨天晚上就搬走，如今这一家人待在那山脚之下，还不知道会怎么样呢。
萧琴他们临时摸着黑搭了个棚子，供一家人在里面庇护。这才刚搭好棚子，天空中便下起了大雨来，砸在油布上，发出很大的声响。这期盼了5个月的大雨，在一场灾难过后降临了，在众人没有了家园才降临，无疑是雪上加霜。但他们比起村子里的其他人，已经好了太多了。一家人围在棚子里取暖，火炉子的柴火烧得噼啪作响，萧鹤川的被褥被地底流进来的雨水给浸湿，只好把板车推了一辆进来，让他先睡在板车上面，下面垫着厚厚的被褥，脚边还放着不少别的物资。一家人连个坐的地方都没有，一个个神情恍惚着，还没有从灾难之中缓过神来。就这么无言地挺到了天亮，外面的雨势小了下来。萧父见天亮了也待不住了，找了2把伞和萧琴一起准备去村子里看看，也顺便看看自家房子是个什么情况。父子俩来到村里的时候，哪儿还看得见半分从前的模样，全是废墟。平日里来往的乡亲们正顶着雨在废墟里面救人，这个时候也顾不了那么多的恩怨是非了，大家互相帮助，救人还有寻找能用的物资才是重中之重。萧父的嘴唇颤抖着，他和萧琴赶紧回了一趟自家，可看到眼前这番景象的时候，他们完全绷不住了。萧父直接哭了起来。他辛辛苦苦建起来的房子，曾经是整个村子里最大的房子，院墙修得气派，所以一直是村子里被羡慕的对象。如今后山因为地震崩塌，把房子直接给埋了。要说这其他地方还能看见个房子尸体，他家则是连块木头都看不见，全部被压在山体之下了。自己半生的心血就这么没了。他一个老实巴交的农民庄稼汉，地也没了，房子也没了，这么大一家子，以后如何活得下去啊？他捂着脸蹲在地上，毫无形象的低声哭着。萧琴也是内心五味杂陈，但他年轻，能扛得住事儿，还反过来安慰父亲：爹，别灰心，一切都会好起来的，只要一家人都还在，这个家就不会散，房子咱们还会有的。他很快的振作起来，擦了擦眼泪：你回去叫上你的2个兄弟，咱们给大伙儿帮忙，我先去救人了。以前的人情味很浓的，就算是平日里过日子难免有摩擦，有口角之争，但到了这种时候便是最团结的时候了。萧琴点头，连忙赶回了土地庙那边。而江穗这边天一亮也不再坐以待毙，把凳子桌子都搬到了棚布下面擦干净，众人才得了坐的地方。萧母准备煮点粥，一家人先吃点东西。远远的看见萧琴回来了，说了一下村子里的情况。萧母听见自家的房子被塌陷的大山完全给埋了，先是震惊，后是心疼，最后则是感到万幸。她一瞬间沧桑了，像是又老了几岁。可她无论如何也不能在孩子们面前表现出脆弱的样子，她得坚持。你们先一人喝点粥，吃饱了肚子再去帮忙，那样才有力气。也喊上你们的爹一声，再难过也不能饿着肚子，让他抽空回来也吃点。我们就在这儿守着鹤川，再规整一下咱们家的东西。萧母很了解萧父，家里的地还有房子，那是他毕生的骄傲了，如今全都毁于一旦。他不难过就怪了，不过是硬撑罢了。儿子们都点了点头，然后拿碗喝粥。完事以后都没有再耽搁，立马回村子里帮忙去了。萧鹤川丝毫不见醒来的迹象，还在继续昏迷着，这才是一家人最担心的。晚些时候父子4人回来了，已经是下午了，棚子里往外冒着炊烟，他们跟着挖了1天的废墟，救出了不少的人还有物资。他们还搭了临时避雨的地方，大家又累又饿，有人受了伤都来不及处理。晚上还是喝粥，再在锅边贴了1圈玉米饼，因为条件有限，只能这么吃了。萧父看着小儿子还没醒，叹息声连连，如今真是屋漏偏逢连夜雨啊。今天他也算见到了许多的生死离别。老村长的儿子现任村长，被从废墟中救出来时就剩一口气了，全身都是伤。老村长也病倒了，有些老人都没抢救过来，
直接就被砸死了。总之，被挖出来的那些人，不管老的小的，不死也没了半条命。贺川一整日了还没醒来。是啊，这眼皮子都没动一下。现在这情况又不能找大夫，这要是真出点啥事儿，可咋整啊？贺川吉人自有天相，不会有事的，说不定晚上就行了呢。但愿吧。说起来啊，还是多亏了你，要不是你催促我们昨天晚上就搬过来，说不定咱们一家人都已经被压在那大山底下了。是你救了我们一家呀，穗穗，你是我们一家的恩人加贵人。如果真按照一开始计划的今天早上再搬，怕是一家人都已经命丧黄泉了。其实江穗也就是误打误撞，运气好而已，也得亏他这个警惕的急性子，但是他这一举动却救了一家人的命。是啊，我们一家人都要谢谢你。你刚进门不久，你娘就说自己做了一个梦，梦见有老神仙告诉他，咱们萧家来了个送福锦鲤，能帮助咱家逢凶化吉，遇难成祥。你娘说是你，一开始啊，我还不相信呢，觉得他在大惊小怪。如今看来，果然如此，半点不假呀。现在萧父也对江穗这锦鲤福星的说法深信不疑了。江穗都被说得有些邪乎了，说实话，他也感觉自己邪乎得很。都是一家人，说什么谢不谢的？咱们如今该考虑的是将来何去何从。仙鹤村已经毁于一旦，估计整个白马镇或者是花溪县都好不到哪里去。这里是待不了了，咱们得另寻出路，找个落脚点才是。趁着现在有空商量，总窝在这么个地方也不是个办法，所以不如商量一下未来何去何从。穗穗，你有什么好主意，我们都听你的。咱们走吧，往冀州府那边走，一边走一边看沿路的情况，肯定不止我们这一处发生了地震，要不了多久，肯定会有不少的难民往冀州那边靠，寻求朝廷和官府的庇佑。咱们不能耽搁，等仙鹤村这边情况好点，鹤川醒了以后，咱们就得赶紧出发，赶在大批流民之前赶到冀州府，入城落脚。可是冀州那边可不是花溪县，那可是上等州府，寸土寸金的地方，以咱如今的家当，如何能有实力在那落脚啊？说话的是萧琴，他觉得以他们家这点家底，到冀州府根本难以扎根。但是他不知道江穗还有一个金元宝呢，他们不知道，萧母和萧兰兰却是知道的。有这金元宝在，到了冀州府城内，要想找个落脚点还是不在话下的。无妨，这点不用担心，天无绝人之路。再说了，咱们还有一门酸辣粉的手艺呢，一开始也就是辛苦些，总归是饿不死的，总比如今蜗居在这方寸之地要好。家不是家，地不是地的，如何能继续待下去？等到朝廷来救援，不知道还要等多久。所以眼下只有这一条路可走。再者，咱们守着这么多粮食，早晚有一天被人发现了，那么多无家可归饥寒交迫的人，要是发现咱们手上有吃的，到时候合起伙来一致对付我们，我们如何招架得住？生死面前，人心经不住考验。江穗这话说得很现实，也令人深思，可萧父还是拿不定主意。于是萧母父在他耳边嘀咕了几句，也不知道说了什么。萧父露出一脸的惊讶，随后深深地看了江穗一眼。他所担心的就是手上的家底不够花销的，想来萧母是和他说了金元宝一事。江穗给了他一个坚定的眼神，萧父这才犹豫着点头答应了。好，那就听穗穗的，等鹤川醒来了，情况好转一些，咱们便逃难到冀州府去吧。既然确定了方向，那如今只看萧鹤川什么时候能醒过来了。江穗烧了热水给萧鹤川擦脸换药，萧鹤川的眼皮子突然动了一下，江穗十分惊喜，连忙喊萧母来看。鹤川，你醒醒！他似乎是听到江穗喊他了，他一把抓住了江穗的手腕，用了好大的劲。江穗吃痛，倒吸一口冷气，然后便见萧鹤川猛然地睁开了眼睛。他睁开眼，便看到他娘还有妹妹以及二嫂正在围着他看。鹤川，我的儿，你这是咋了？是不是头疼的厉害？再次听见母亲关心的话语，模样也依旧是记忆中的那个模样。萧鹤川抬眼去看自己的母亲，眼中蓄满了泪水。傻孩子，你哭什么？别哭了啊，娘给你找蜜饯吃可好？萧母还以为他是在孩子脾气和自己撒娇呢。怎么红成这样？随着萧兰兰一声惊呼，萧鹤川和萧母的视线同时投了过来。哎呦，没伤着骨头吧，乖乖？
贺川这孩子手脚怎么没轻没重的？你看看你给你媳妇儿掐的，你自个儿不心疼啊？抱歉，弄伤你了，是我的错。萧鹤川望着江穗，满脸歉意。果然，看样子他已经恢复正常了，因为这一次的意外而因祸得福。以前的萧鹤川说是他的小挂件儿也不为过，走哪儿跟哪儿，是个粘人的小狗狗。可如今，他们或许要重新认识了。我没事。这时候，萧母和萧兰兰也察觉到了萧鹤川的不对劲了。娘，我爹还有我哥他们呢。你爹他们呀还睡着呢，昨天帮着救了一天的人，晚上还要轮流守夜。不过他们都好得很。萧母在问出自己的疑惑前，还是选择先回答了他的问题。听说爹和哥哥们全都安好，萧鹤川喜极而泣，他笑着哭出了眼泪。江穗从他的神态中看到了一种失而复得的感觉。你可是已经好了。娘，我的儿啊，你好了就好，好了娘就什么都不怕了。只要你健健康康的，娘什么都不求。四哥，你终于恢复正常了。你知道咱们等这一天等了多久吗？萧鹤川再次看见萧兰兰，她就这么好好的站在自己的眼前，依旧是那个开朗爱笑、乐观美丽的姑娘。娘，现在我好了，以后我便不再是你们的拖累，我会努力成为人上人，让咱们一家都过上最好的生活，给你们带来荣誉。江穗听见他这么说，心里总算是安定下来了。对呀，这才是他所希望的剧情嘛。萧鹤川恢复正常以后，便开始努力读书，3年后考上状元，未来成为首府继承人。而他呢，这么久以来为萧家做了这么多事，现在还因为他的先见之明，带着萧家远离了一场灭顶之灾。就是看着这一点，以后就算是他要和自己和离，自己也能得到他的庇护，过上咸鱼的美好生活。想着想着，江穗就笑了起来，笑出了声音来。这样子落在其他人眼里，则是认为他这是为萧鹤川而高兴成这样的。听见少女的笑声，萧鹤川再次朝她看过去。此刻少女笑得很甜，嘴角的梨涡深陷下去，杏眼圆圆，眼仁乌黑，不染尘埃，就像是葡萄酒一般的甜美醉人。她嫁给自己以后，为家里做了很多事情，带来了很多好运，深得家人的喜爱。这一次大灾能平安度过，也全是因为她的未雨绸缪和明智之举。而且那些同床共枕的每个夜晚，俩人都紧紧地拥着靠着，她给他踏实安稳的感觉。想到此处，萧鹤川的脸红了起来，不敢再看他的笑。萧母的眼神一直在俩人之间流转，看着自家儿子羞红的脸，他忍不住偷笑。他本来还担心自己儿子好了以后会对穗穗不喜，如今看来是自己多虑了。他家穗穗这么乖巧懂事又聪明美丽的，谁见了不喜欢？鹤川呐，这是你媳妇儿，你还记得吗？萧鹤川点点头，算是默认了。唉，记得就好。我可告诉你啊，是她不嫌弃你从前痴傻，愿意嫁给你。来了咱们萧家之后，更是给咱们家带来了好多好运气，事事为我们着想，替我们谋划。这一次呀，也是多亏了她，咱们一家子才能幸免于难。所以啊，娘要你承诺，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遇见什么人，江穗都是咱们家的儿媳妇儿，也是你唯一的妻子。你不可以辜负她，欺负她，要像你从前那样对她好，甚至要努力的做到更好。你要是做不到的话，你以后就别喊我娘了，我可没有那么个白眼狼的儿子。娘，我听你的，此生此世，江穗就是我的唯一。就凭他替自己挽救了所有亲人这一点，他萧鹤川就不能负了他。想起上一世发生的事情，萧鹤川根本不愿意继续想下去。上一世的他也和之前一样，意外摔傻了脑子。直到这场地震的出现，爹娘为了护住他，双双殒命，被压在了这坍塌的大山之下。而自己的3个哥哥、2个嫂嫂以及那6岁的小侄子都未能幸免于难，因为没来得及及时撤离，也被永远的留在了这场灾难之中。他的妹妹
因为逃跑时被巨石压断了一条腿，一生都在郁结之中度过。前因命格之事受尽了指指点点，后因一条腿的缺失，终日将自己锁在房中，不愿见人。哪怕后来自己历经苦楚，中登峰顶，也没有治愈他的心灵。不到30岁，他便因病郁郁而终，撒手人寰。而唯有他没有死在当初这场灾难之中，反而还机缘巧合之下恢复了正常。但没想到老天爷或许是可怜他，竟然给了他重新来过的机会，让他重生到了自己年少之时。这一次亲人尚在，一个个都躲过了这场灾难，还都全虚全伪的活着。而这一切都要归功于江穗这个姑娘，是她挽救了他们一家，也弥补了他上一世的遗憾。所以他萧鹤川这辈子欠他的根本都还不完，唯有好好的照顾他，让他喜乐无忧的度过这一生。还有他这一次要叫自己的家人也过上上一世未能过上的好日子。江穗被他看得有些尴尬，他这个眼神之中蕴藏的深意太重了，他看不破，但也能感知到他对自己的诚意倒是不假。你能这么说，娘就放心了。现在你也好了，算得上是因祸得福。这么着，咱们今天杀只鸡炖上，大家都热乎乎的喝碗鸡汤，补补元气。一会儿啊，咱们再给老村长他们送2只过去。老村长平日里帮了咱们家不少，现在他病倒了，村长也受了重伤，村子也毁成这个样子，咱们能做的也不多。其他人咱们也顾不上，但是老村长一家的情咱们得还。萧母最是重情重义，从前的种种谁好谁坏他都铭记于心。鹤川醒了，孩子他爹，咱们家鹤川好了。我知道，我又不是瞎子，他现在瞪个大眼睛看着我，我能不知道他已经好了吗？嗨，我说的他好了，意思是他的痴呆症已经好了。这一遭啊，因祸得福，磕了脑袋，再次醒来居然恢复正常了。从今往后，咱们家儿子就不是个傻孩子了。这对于萧父而言，无疑是一个天大的惊喜。鹤川呐，你真的好了。萧鹤川笑着点点头，他再次看见自己的父亲，眼泪差点又没忍住。记忆中的父亲朴实无华，勤劳踏实，一辈子没做过伤天害理的事情。对于他们这些儿子，也总是悉心教导他们为人的本分。爹，我真的好了，这些年辛苦你了。爹不辛苦，爹有什么辛苦的？只是委屈了我的儿啊，过了这几年受尽嘲笑的日子。我知道你这孩子心气儿高，理想抱负远大，既然好了，以后便继续努力去实现你的理想和抱负。当爹的最懂自家儿子，所以才会如此对他说，因为他知道萧鹤川此生的最大梦想便是科举入仕。几兄弟听闻自己的弟弟已经恢复了正常，再也不吃傻了，自然也是高兴得很。几个兄弟围在一处，一个个脸上带着欣喜的笑容。好小子，终于好了，以后你可没法偷懒了啊。这话是开玩笑的，因为之前萧鹤川吃傻，家里人一直把他当成小孩子照顾，不让他上山砍柴，也不让他下地干活，和狗蛋儿一个待遇。当然了，偶尔需要人手的时候才会叫他出点力气。萧鹤川恢复正常，对于刚刚失去了家园的萧家来说，无疑是最好的慰藉了。萧母当场杀了一只老母鸡炖汤。雨过天晴，随着萧鹤川的恢复，下了整整2日的暴雨也终于停歇了下来，河流逐渐恢复元气，水位回了上来。只是从前静谧安宁的小村庄依然是满目疮痍。萧家人决定原地休养2日，便动身前往冀州府落脚。这一路上还不知道要遇到些什么事，但关关难过关关过，办法总比困难多。萧鹤川看着这活力四射的亲人们，脸上挂着的笑容，自己在上一世的脑海中回忆了不知道多少遍，每每回想起，唯有痛心疾首。所以既然重活一世，他势必要拼尽全力地护他们周全。棚子里散发出浓郁的鸡汤香味。吃饱喝足以后，萧父和萧母便提了2只鸡去看村长一家。这鸡养了不过4个月，味道肯定不如老母鸡那般好，但总归是份心意。山上有几处山洞可以栖身，让幸存的村民能有庇护之所。现在仙河村的一些幸存者们分别藏身于这几个山洞之中，除了萧家一家还继续留在土地庙那边。萧家的几个男子汉，除了伤没好的萧鹤川以外，全部跟着村长家的长子去找家禽了。
所以萧父萧母夫妻两个便去找老村长他们送机，顺便和他们打声招呼，说自己一家准备逃难往冀州去。老村长闪了腰，看起来精神头很差，村长则是躺在那里不能动弹。哎呀，你这来就来，还拿2只鸡干什么呀？你们家人多，还是留着自己吃吧啊！快！老村长啊，若非是你让我们提前搬走，我们一家说不定已经葬身石头山之下了，哪还有如今呢？说起来，我们的损失是最少的，平日在村里全凭您的关照，我们才能顺风顺水，这也是我们应该做的。萧父解释道。老村长的儿媳妇看着这鸡，再看看自家男人，他如今最需要这鸡肉来补一补。爹，这都什么时候了，您还一个劲儿讲客气，咱们家正是需要补充的时候，您瞧瞧，您儿子都这样了，咱们就收下吧。嫂嫂说的对，老村长您就收下吧。那行吧，那就多谢你们夫妻俩了啊。见他点头收下，萧父和萧母这才重新笑了起来。后续他们把即将前往冀州的事情告知给了老村长。你们有你们自己的考量，这也是你们的造化。如今满村子就你们家还全心全意的，这么一大家的人呢，确实要做长远打算。只是啊，我老了，一辈子都在这仙鹤村里度过的，从前年轻的时候啊是走不了，如今呢我是不想走了。走一步看一步吧。老村长自知自己是家里人的拖累，他眼神看起来十分落寞。其实自己看了一辈子的地方，如今变成了这样，要算起来他才是最难受的一个。萧叔、萧婶儿，等等！二麻子，你这是？萧叔，我有个不情之请。你说吧，二麻子。萧叔，是这样的，我想用我的牛和你换点粮食，换几只鸡，可行？这地震过后，我娘没了，就剩下我和我媳妇儿，还有我家4岁的儿子。我们一家本来地就不多，今年颗粒无收，还发生了这么大的灾难，家也没了，找出来的粮食根本不够吃饱肚子的。您说我一个大男人，就是再难也不能饿着我媳妇和孩子，不是？我媳妇说让我把牛宰了，可是这牛跟了我几年了，说实话，靠着它我挣了一点家底，但如今景象，我就是有钱也买不到粮食啊，我也不舍得杀它吃肉，我怕良心不安。我知道您家损失不大，粮食什么的肯定还有，反正您就有什么便拿点什么和我换就行，让我们一家3口先把这几个月扛过去。您看成不？萧母想了想，很是心动，因为如果多一头牛的话，到时候赶起路来会更加轻松。多了头牛拉货，几个儿子就能轻松点，2头牛分担着来，对牛也更好。他们家的粮食，说实话不愁吃，只要顺利到了冀州就有活路，匀一点出来也不是不行。他们这一家3口，就是2个大人吃得多，小孩子倒是吃不了多少。但是萧母也知道不能给太多，不然人家不就知道自己吃得多了。于是他想了个中和的办法，尽量让2家都不吃亏。二麻子啊，你看这样行不？如今这世道，粮食有多稀罕你也知道，我们这一大家子也等着吃，我也拿不出太多来给你。最多呢，我给你50斤苞米面，30斤红薯，30斤土豆子，再加上30斤粗面，还有你说的2只鸡，然后再给你1两银子，你看行不？咱们都是一个村的，这样咱俩谁都不吃亏。都是为了活下去，这粮食给你了，我们也得紧紧巴巴的过。这些粮食二麻子省着点吃，2个月应该不成问题了。2个月过后，想必朝廷那边也会有所动作了，总不能坐视不管他们这些受苦受难的老百姓吧？行，就按您说的。这牛你们牵走，我和你们去搬粮食。不用，你就等着就行。我们回去清点好粮食，让我几个儿子给你送上来。到时候你看了没错以后，我们再把牛牵走。这样二麻子觉得也成，自己还能和自己的牛多待会儿。于是就这么说定了。夫妻俩回到土地庙这边，把事情和江穗他们说了一下。江穗表示赞同，多一头牛帮着拉货，他们去冀州的路也能轻松不少，速度也更快。按照说好的，50斤苞米面，30斤粗面，土豆和红薯各30斤，再加2只鸡，1两银子。萧母最后还加了几把红薯粉一起，反正这红薯粉他们有多的，
还有一大袋红薯淀粉呢。家里的苞米面有几百斤，出这50斤也没事儿。反倒是这二麻子，要是真把牛给杀了，他自己舍不得。就现在这样子，牛肉也经不住放啊。而且大庆有明文规定不让杀耕牛，可现在也是逼不得已，就算是违反律法，也是为了活下去而已啊。只有这些粗粮最能填饱肚子，也最经得住放。准备好了这些，便让萧琴他们兄弟几个给送上山了。二麻子一早就牵了牛，等在了山上的必经之路上，看见萧琴他们过来，露出笑容。清点粮食的时候，发现多了几把粉，见他露出疑惑，萧琴便解释是临时加上去的。他娘看见还有多的，就给添了进去。二麻子很是感动，连连道谢。他们愿意换粮给自己，等于是救命了。最后萧琴他们把牛牵走的时候，二麻子没忍住哭了起来，依依不舍地看着自己的牛。这牛仿佛也是有点灵性的，下山的路上一直攒着一股牛劲儿，时不时的发出哞叫声，费了老鼻子劲儿才拉了回来。但是拉回来以后，喂了几把草，和家里的牛拴在一起以后，它便慢慢的安静了下来。也许是有了小伙伴的原因，两头牛互相打量着对方，慢慢的熟络起来。现在就好办了，一些轻便的衣裳我们是可以自己拿着，粮食被褥全都放到牛车上，咱们赶路不知道方便了多少呢。萧母感觉自己这笔生意做的还是超值的，江穗也觉得值。二麻子的这头牛被他养得很好，平时拉个几百斤不在话下。这房子虽然没有了，但怎么还有种越来越好的趋势？难道是幻觉吗？所以说塞翁失马，焉知非福。也许这一次的灾难才是推动一家人走向更好未来的契机，只要牢牢把握，挺过去了就好了。自从萧河川好了以后，江穗每每和他待在一个空间的时候，尽管身边还有其他人在，但两人还是无可避免的感到尴尬。反倒是萧母一直拿他们两个开玩笑，缓和气氛。等穗穗再长2年，身子骨长开了，也更健康了，你们可得加把劲儿，给我生几个可爱的孙子孙女。哎，还有你月梅，到了冀州落脚以后，你也给我加把劲儿。我和你们的爹呀，还有的是精神头呢，可以帮着你们带孩子。萧母觉得江穗如今才15，还是小了些，太早生孩子不好。她早些年本来也没过过几天好日子，太早生孩子最容易落下病根儿，所以让她再养2年再要孩子也不迟。周氏被婆婆说的脸热，但还是红着脸点头答应了。她觉得自己现在的身体特别好，什么体虚体寒的都和她没多大关系了。不过萧母说的这些话倒是让萧鹤川还有江穗同时在心里松了口气。这俩人现在就处于一个刚刚开始相处的阶段，还没那么快坠入爱河。萧鹤川恢复了正常以后，这性格也就变回了从前。就像兰兰说的，他不是很喜欢说话，也不爱笑，但是家里人和他说话的时候，他都是彬彬有礼，温文尔雅的，脸上带着淡淡的笑意。平时自己一个人能看一整天的书，写一整天的字，好像对读书以外的事情都提不起什么兴趣，十分清冷的一个人。可江穗通过这2日的观察发现，正常状态下的萧河川的确是和人好好说话的时候，总是带着淡淡笑意，轻言细语的。没事便拿着书看，可以很久很久的不抬一次头，看起来十分专注认真。可他明显发现，他有的时候看的根本不是书上的内容，透过他的眼睛，总觉得他在思考着些什么，时而微微皱眉，又时而释怀的勾唇，笑容转瞬即逝。但可以肯定的是，他每当看向自己的家人，眼里都是柔和的光芒。很快便到了启程的日子，萧家人把该带的东西全都带上，粮食和被褥放在牛车上，还有锅碗瓢盆这些吃饭的家伙事儿也不能落下。大家得步行前往冀州，一人提点轻便的衣物即可，财物自行保管。江穗要保护的无非就是那个金元宝，这金元宝可是他们到了冀州以后安身立命的本钱，有条件的话还能做点生意。一行人里面有5个爷们儿，都是大高个儿，看着就唬人。萧家一家子开始了逃难往冀州方向的生活。老村长让自己的长孙来送萧家一家人，而他行动不便，就没法过去亲自相送了。萧家人的决定无疑起了带头作用，
仙鹤村里面许多人都有了想要逃去冀州那边的冲动。冀州府相对富庶，土地管辖范围宽广，花溪县便属于管辖范围之内。而且冀州府还是大庆朝的经济要塞，南来的北往的，不管是去何处的，都要途经冀州府。看见萧家走了，仙鹤村的人也开始蠢蠢欲动。但其实萧家能想到前往冀州府，那也有其他人能想到，所以才启程离开村子不久，已经能看见有拖家带口开始逃难的了。大家统一的方向都是冀州府。他们看见萧家这浩浩荡荡的一家人，还有2辆牛车，牛车上虽然盖着油布，但是看起来鼓鼓囊囊的，应该不缺吃的。看这架势，还以为他们是个小地主之家呢。萧鹤川手长脚长的，按理说不应该比江穗走得慢，可他就是比他慢几步，一直跟着他的脚步不急不缓地走着。因为牛车拉的东西多，萧父怕累到牛，所以就让儿子们不要赶得太快。可尽管如此，他们的速度也比其他人快得多了。江穗看他走在最后面，还以为他是因为脑后的伤没有好全，所以不怎么舒服。你是不是不舒服啊？要不要停下来休息会儿？我没事，你往前走就行，不用担心我，我就在你身后，有事你叫我就行。我这么大的人了，还能被这点伤矫情到不成？可你不久前就是小孩子呀，就算是手指磕破一点皮，也要闹上许久呢。江穗这么一说，萧鹤川有些无地自容的感觉，便咳嗽了2声掩饰尴尬，眼神望向别处。他想起自己在江穗面前许多无理取闹的行为，他都觉得脸热，没脸去回想。现在他居然直接说了出来，无异于将自己公开处刑。偏偏萧兰兰耳朵还尖，听见以后便凑过来跟着起哄。四哥，我作证，四嫂一点也没有胡说。对此，萧鹤川只能是故作严肃地嗔了他一眼。就你话多。他都记不清有多久没有看见这般鲜活爱笑的妹妹了。天快黑的时候，选定了一片空旷的草地当做临时休息的地方。原先的那张篷布也还在，便当做垫子铺在草地上，再把被褥放在上面，防止弄脏。夜里也只能席地而睡了，但是大家还得轮流守夜，以免晚上有什么危险。守夜的工作还是交给了萧父和几个兄弟来做，但这次多了个萧鹤川，他也会跟着一块守。一家人吃点干粮，喝点水，便是今夜的晚饭。后面跟着的难民们都跟着萧家在这块停了下来。不一会儿，草地上便起了许多小火光，难民们开始做饭。草地旁边有个水坑，取用水也都还挺方便的。萧家人对于他们这种跟随的行为并没有反对，只要大家不闹事就行。而且人多有人多的好处，唯一需要担心的就是怕夜里下雨，到时候被褥淋湿了，人也受了风寒，可就不好了。好在这山林路上最不缺的就是柴火，多烧一堆柴火在边上，晚上也就不会太冷了。按照现在这进度，走到冀州少说也得将近1个月的时间了。前半夜就由萧鹤川和萧父轮着来守。萧鹤川第一个守，让父亲和哥哥们先睡，因为他们白天出的力气比较多，需要补充足够的体力。萧鹤川发现，跟着他们一起的这些难民里面，不管是老的还是年轻的男丁，加起来也有10几个了。他们见萧家出了守夜的人，便都心安理得地躺下休息了。萧鹤川皱着眉头，他不排斥这些人跟着他们一起走，可既然要一起走，想要顺顺利利地到达冀州，那就得出自己的一份力气。他上辈子是当官的，官为民，他自然不会排斥这些受苦受难的老百姓，但同时他们也不能心安理得地享受别人带给他们的好处。心里有了琢磨，第二天一早，萧鹤川便开始实施。大家都先听我说一句吧。难民们一个个无精打采的样子。既然大家都是去冀州讨生活的，路途艰辛遥远，我也看出来了，大家都不想落单，想着人多力量大，遇到点什么事也好寻个帮助。那既然如此，每天晚上停下来休整的期间，在场的男人都应该出一份力，和我们家一样，采用轮流守夜的方式，时刻注意周边的风吹草动。有些讲理的自然听得去萧鹤川的话，但有些不讲理的懒汉只觉得自己白天赶路已经很累了，晚上凭什么还要守夜？守夜有别人不就够了？我们只是和你们顺路而已，你们凭什么对我们发号施令啊？
你们当然可以不听，随意。反正路途大都是荒山野岭地界，豺狼虎豹众多，我们只有一双眼睛也看不到四面八方的危险。到时候出了什么事，可别怪我不提醒你们就是了。反正我们也只是顺路，提醒你们是情分，不提醒你们也是本分。出了事，后果自负。萧鹤川也不说废话，说完就转身回到了自家人这边。他只是提个意见，反正要是真遇到野兽下山什么的，他完全没有义务提醒别人，顾好自家就行。而且他这么做，就是想着晚上多几个跟着守夜的，也能多几双眼睛洞察四周的危险，也给自己的家人多几分安全感罢了。萧母觉得儿子这番举动特别给自己长脸，露出的笑容满是欣慰。他只开了2次口，简单的一段话便让其他反驳之人无言以对。既然想跟着大部队走，那就不能只想着当咸鱼，没人有义务护着你们，提醒你们。江穗觉得萧鹤川真的很不寻常，要说他是天生当官的料，可是他又还没当上官，这独特的上位者气质还真能与生俱来。心里虽有疑惑，但他终究什么都没说。萧家人出发，其余人也跟着他们走在后头。今天没有太阳，天气看起来阴沉沉的。萧鹤川提议晚上找个能遮风挡雨的地方过夜比较好，因为天气看起来不好，怕会下雨。果然如他所料，阴沉了一整天的天气在下午的时候便下起了蒙蒙细雨，一时间众人慌乱无比。除了萧家的板车有油布遮挡以外，其余人的板车都没有遮挡。这一下雨，上面的粮食和被褥全都会湿透，大家开始焦急地寻找可以避雨的地方。但他们这一行人还没有走出地震受灾范围，所以到处都是废墟。而随着难民越来越多，大部队的人也越来越多。进了镇上以后，难民们便开始四处寻找可以避雨的地方，但殊不知早在他们之前已经有一批人进镇了。但萧家人多，运气也好，找了一会儿还是找到了一个算是宽敞的小棚屋。萧鹤川看着外面的朦胧细雨，又想起了许多上辈子的往事，陷入了沉思中。但他一回头，发现母亲和二嫂正积极地张罗做饭，自己的妹妹和妻子正交头接耳地说着悄悄话，一个个笑得跟花似的。父亲和哥哥们刚好铺完油布回来，不知道说了什么，也都在笑，一点也看不出如今这窘迫的境遇下该有的忧愁。此刻狗蛋儿拿着一本书过来，小叔，能不能教我念这首诗啊？有些字我不认识。萧鹤川接过书本，赫然是他以前爱看的一本诗集，诗也正好是歌颂亲情的诗，很是应景。为什么在这种环境下，他们依旧能保持着舒心的情绪呢？那都是因为大家所在意的人还都好好的在身边呢。几位大爷，我们知道错了，我们也是被逼无奈的呀。这眼看着就要饿死了，这才起了不好的心思。我们以后再也不敢了，你们饶了我们吧。老四，这几个人咋办呢？绑一晚上，让他们受点教训，明天再放了他们。行，都听你的。他怎么说，萧父便怎么做。萧母他们几个女人们也是头一次见这阵仗，没想到这才几日的时间，自家就被人家给盯上了。果然还是树大招风啊。老四，你可以啊，居然一个人就把他们给撂翻了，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这么厉害？可能是他们太弱了吧，又或许是咱们安身立命的东西要被人偷走了，我一着急便激发了潜能。总之能把牛车给保住就是万幸了，以后守夜还是得更加谨慎些为好，这一路上肯定还有不少穷凶极恶之徒。众人觉得萧鹤川说的有道理啊，今晚还真是有惊无险。江穗总觉得萧鹤川怪怪的，他的很多举动都透露出与当下这个时期不相符合的沉稳，但他又说不上来。因为被这几个小毛贼吵醒，一家人一时半会儿也难以入睡了，而外面依旧是细雨蒙蒙的状态，也不知道这雨要下多久。屋子里烧着火，倒也不觉得有多冷。来，今天晚上咱们家鹤川有功，这第一碗呢，就你先喝吧。萧鹤川接过红豆汤，对娘亲道了声谢，但是他并没有自己喝，而是径直递给了江穗。你先喝吧。他如此贴心，倒叫在场的人都明晃晃地吃到了一波甜瓜。小叔的之前便是最会体贴弟妹，没想到现在也是如此。我越看你们俩，越觉得是郎才女貌、天造地设的一对儿。你这话说得好，我爱听。
那我可就不和你客气了。江穗也不知道是怎么了，今天晚上总觉得肚子有些疼，小腹处一阵一阵的抽痛，还感觉手脚冰凉的。他猜测，估计这个身体来初潮了，毕竟他穿越过来半年多了，都没有大姨妈造访。喝完一碗红豆汤以后，江穗感觉好些了。他找到萧母和他悄悄说了这个事。萧母一听，这是好事啊，这第一次来癸水，也代表着一个姑娘自此开始走向成熟了，但必须要养好了，需要额外重视，给江穗弄了几条月事带换上。折腾到了后半夜，大家才陆续开始重新睡下。外面那3个小毛贼还被捆着，在角落里又不防风，时不时还有雨吹到身上，一个个冻得瑟瑟发抖，但也是活该，谁叫他们打了不该打的主意。江穗刚刚睡下不久，却只觉得腹痛难忍，直接腾出了一脑门子的冷汗，但他一直极力忍耐着，不发出一点声音，可颤抖的背还是被萧河川发觉了。细心的萧河川注意到他今夜的状态不对劲，便一直默默地观察着他。把这个放在小腹处捂着，应该会舒服很多。这是什么？我自制的暖袋，你试试看，或许能缓解你的不适。萧河川便耐心地向他解释。一瞬间，江穗心里有股暖流通过，他把暖袋塞进被子里，捂在小腹处，热源包裹着他，居然真的没有那么难受了。有事就叫我，我睡觉浅，能听见。或许是怕吵到其他人睡觉，他一直压着声音说话，这也导致他的声音听起来无比温柔，更甚平时。江穗轻轻地嗯了一声，算是回应他。原来萧鹤川还是那个萧鹤川，只是没有以前那么粘人了而已。他还是一如既往地对自己好的。江穗心里莫名的一股雀跃。有了这暖袋，江穗的手脚慢慢回温，身体变得无比的暖和。他很快便进入了深度的睡眠。一觉睡到大天亮，众人都已经起来了，江穗还在睡着，居然没被吵醒，也说明他的神经得到了放松。外面的雨还没停，甚至还从蒙蒙细雨变作了中雨。看来咱们得在这儿待上2天了。这雨一直下，路也不好走，碎碎的身体又不适，咱们就等它缓上2日吧。你们去多打些干净的水回来，咱们炖个鸡汤喝喝，驱驱寒。昨夜那几个小毛贼已经放了，他们被打了一顿，其中一个还折了一只手，得了教训，也不敢再打什么主意了。这个镇子上有许多的难民在此避雨，因为这场雨全都走不掉了。后续又来了许多流民，整个镇上能藏身避雨的地方已经被占完了，后面来的只能落空了。萧琴和萧冕按照母亲的吩咐出去找干净的水，却刚好撞见前面有吵闹的声音，夹杂着女人的喊叫，还有孩子的哭泣。前面在吵什么？萧冕问了一句。萧琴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只见一个女人抱着一个孩子。哎，我说你个小娘子呀，年纪轻轻的，独自一个人带着孩子也不容易。你看这孩子都烧成这样了，一直耗着也不是个办法呀。你想我们挪个地方给你也成，干脆呀，你就跟着我们一家算了。我还有个儿子正好担着，就是有点小毛病，但是不碍事的啊，他手脚都是健全的。你跟着我们一家，我们保证你能平安到达冀州。反正你一个女人也无依无靠的，为什么不给自己找个家，找个依靠呢？要知道啊，女人这一辈子要是没有男人依靠，在这世间是很难活下去的。何况你还有个拖油瓶，不是？我们都不嫌弃你，是不是？那妇人看起来应该是旁边几个年轻男子的娘，她正在劝说这女子带着孩子跟了她的儿子。这男子笑起来满脸横肉，脸上的肉还一抽一抽的动，一看就脑子有病。我不在你们这里了还不成？我去别的地方。小娘子，你说你咋这么倔呢？我给你说了那么多道理，你怎么就听不进去呀？就是啊，你跟着我三弟，我们不会亏待你和你女儿的。我跟你说，这逃难路上坏人可多了。你看你哈，你这么一个柔柔弱弱的娘子，又还是单身，这多的是豺狼虎豹可盯着你呢。你跟着我们还能保护着你呢。这到了冀州落了脚啊，以后你就有家了，那就不用四处漂泊了。我说了不需要，你们再拦着我的去路，对我动手动脚的，我可要喊了。
哼，你喊吧，看谁想管你的闲事儿。现在都自身难保了，谁还有闲工夫管你呀？你这小妮儿要是再淋雨，可就要小命难保了。你还犹豫啥呢？真是分不清好赖。我管。大哥，你怎么还管起这种闲事来了？你仔细看，这是原先和咱们家一条街做生意的宋娘子呀。哦，就是那个卖花头绳的宋娘子，对不对啊？也是这个空隙，宋娘子认出了他来，见他走过来，眼睛里终于看见了希望。肖大哥是个好人，他来帮自己解围来了。你谁呀你咋的？你还想抢人呢？我认识他，你们不想腾地方给人家避雨，刚好我家还能挤挤，就不劳你们费心打主意了。宋娘子，带着孩子跟我走吧，孩子发烧了，不能再淋雨了。我说你个小哥全虚全伪的，人也长得不赖，条件这么好，还愁以后找不到媳妇儿啊？非得看上一个寡妇，还带个丫头片子，你糊涂了吧你？你这老妇，你以为谁都和你一样蛮不讲理，满肚子心眼子呀？我们认识，搭把手碍着你啥事儿了？萧勉见大哥被针对，便帮着对了回去。萧琴知道这一家人就是仗着人多不肯撒手。二弟，你去把爹还有三弟四弟都叫来，不就是比人多吗？再不济还有娘、二弟妹、四弟妹，还有小妹呢。行，我这就去，也没几步路，我去就来。萧勉很是配合的转身。老夫一听他们家居然还有这么多人，而自己家里不如人家家里人多，要是闹起来肯定是要吃亏的。啊，行了，真是好心当做驴肝肺。走，咱们回去。娘，说好的给我娶媳妇儿，我要媳妇儿。哎呀，乖，娘给你娶媳妇儿啊，以后娶个更漂亮的媳妇儿。咱不要这个了，一点都不好啊！乖，走。萧琴带着宋娘子已经走了一段距离了，但宋娘子似乎还是害怕，走几步回头看看，生怕他们再追上来。宋娘子别怕，他们不敢追过来的。很快他便带着宋娘子和孩子到了自家躲雨的地方。萧母见他水没打回来，却带回来一大一小两个人，有点懵。这是……娘，这是原先和咱们一条街做生意的宋娘子啊，你不认识了？他们母女俩遇到点麻烦事儿，我们撞见了，大哥就替她解了围。她闺女生病了，找不到地方避雨，先让人家进来吧。萧家都是明事理的人，更何况还是认识的。以前在镇上摆摊的时候，江穗和萧兰兰同宋娘子的关系都很好，总是来往聊天说笑之类的，所以姑嫂两个见识他，立马迎了上来。宋娘子弄得很狼狈，头发乱糟糟的，脸上也脏兮兮的，身上的衣裳也是脏兮兮的。她怀里的小妮儿瘦了很多，没有之前在镇上的时候看着那般粉雕玉琢了，原本的小脸上还有可爱的婴儿肥的。此刻孩子的脸发烧烧得通红，小脸布满了泪痕，已经烧迷糊了，身子还在一抽一抽的。快加点柴火，给他们娘儿俩倒点热水。我记得狗蛋有身衣裳穿着小了，先翻出来给孩子换上。周氏点头便去找衣裳了。狗蛋见来了个小妹妹，十分好奇地凑到了奶奶身边看。宋娘子也是冻得瑟瑟发抖，身上的衣裳湿了，于是周氏就找了自己的衣裳给她。宋娘子，这是我的衣裳，你先拿着穿吧，别着凉了。多谢，你们一家都是大好人。没事儿啊，孩子，既然遇见了，就搭把手而已。可也是凑巧了，之前在路上，我家四儿子发现了能退烧、治疗风寒的草药，想着后面的路程说不定能用得上，所以就采了一些备着。嘿，现在正好给小妮儿熬水喝。你们娘俩呀，也是可怜人，咱们同为女人，我都懂。萧母还挺喜欢宋娘子的，她勤劳，人也独立坚强。尽管自己年纪轻轻便丧夫，她也依旧乐观积极的生活，而且她是个很有情商的女人，会做人。江穗和萧兰兰开始熬药材汤，顺便问问宋娘子的近况，看她整得这么狼狈，估计这一路过来不容易。原来宋娘子家也因为地震塌了，她和孩子运气好逃了出来，她娘却死了，她伤心欲绝。同村人帮她把她娘的遗体从废墟中挖了出来，当时那情况，她也只能草草找了个地方给她埋了。她只剩下一个年幼的女儿，废了女儿也得好好的活下去。她一个女人也属实是不容易，命运坎坷。听得萧母和江穗他们都心酸了，真不敢想象她这几天是怎么过的，但凡心理素质差点都要崩溃。
实际上，宋娘子好几次差点就崩溃了。她甚至想过，干脆母女俩死了算了，反正也难以生存下去。可看见自己这么乖巧可爱的女儿，她还没有好好的看过这个世间，她又振作了起来。所谓女子本弱，为母则刚，不过如此了。给小妮儿喂下汤药以后，孩子便睡着了。也是从宋娘子口中得知，孩子他爹本姓孟，给孩子取名旭旭。破旧的小房间里面炖着鸡汤，飘着肉香。宋娘子狼吞虎咽地吃了2个饼。小婶，谢谢您帮我，我身上就这点碎银子了，我也没什么好报答您的，您收下吧。哎呀，你这是做啥呀？可吓死人了！我给你的那些东西哪能值3两银子呀？赶紧拿回去。3两银子不多，是我有私心罢了。此去冀州路途遥远，我与女儿已经没有吃的喝的了。要是没有庇护，根本走不到冀州，怕是就要饿死在路上。我倒是无所谓，可是我的孩子是无辜的，他还那么小。我只求你们一家能捎带着把我和女儿带上，我们不会给你们添麻烦的。每天给我们几个饼吃，饿不死就行。如果还不够的话，我这里还有一个玉镯子，应该值点银子，我也一并给你们，可好？宋娘子说着，从自己衣领处扯出一根编了几股的细绳子，上头圈着一只玉镯子，被她挂在脖子上。白玉镯上面还有几处橙红色的玉痣，很是漂亮。这镯子是我娘留给我的，传了2代人了，到我这里已经是第3代了。你们不信，可以仔细看看这成色，应当是值点银子的。说着，她的哭腔越发明显，最后竟然是大声的哭了起来。这镯子，他娘到死都死死的护在怀里，没叫房子坍塌给毁了。因为他知道自己跑不掉了，但必须要给女儿留条活路才行。现在宋娘子急需一条活路，所以他拿出了镯子，赌萧家人不会不帮他。萧母被他整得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只能下意识的去求助江穗。他似乎已经养成了拿不定主意就问江穗的习惯。可还没等江穗开口，萧琴先开口了，语气有些急：娘，要不您就收了银子吧，镯子咱不能要，咱们带上他们母女俩，左右他们也吃不了多少粮食，这银子就当是伙食费了，咱们家也当是积德行善了。萧琴不知为何，他就是很想帮帮宋娘子，瞧着他们母女俩实在是可怜。他当年也是包办的婚事，到了成亲的当晚，他也是才第2次见到自己的妻子。他的原配妻子是个很老实的女人，也很朴素。他们成亲后不久就有了狗蛋儿，但奈何2人缘薄，他因为难产去世了。夫妻俩不过1年多的情分，他非常自责愧疚，因为他是为了给自己生孩子才会出的事。狗蛋儿1岁以后，村里人张罗着再给他取个续弦，可以帮他看孩子，说他还年轻，趁着孩子还小，以后和后娘好培养感情。但他始终觉得对不住原配妻子，这才多久就续弦，自己也太不是个人了。所以这一拖就是孩子都6岁了，他也虚岁26了，还没个自己的小家呢。其实江穗也是和萧琴差不多的想法，要说这宋娘子人还不错，至少没想着占他们便宜，人家愿意倾其所有，已经很有诚意了。娘，既然大哥都这么说了，那就带上宋娘子母女吧。说这话的是萧鹤川，这倒是大家没想到的，没想到他这性子还会插手这些事儿。其实萧鹤川是看到了大哥对宋娘子的着急，他不知道自己的直觉对不对，但就像是大哥说的，就算是想差了，就当做是积德行善了呗。既然鹤川都同意了，那我还能说什么？宋娘子，那你这银子我就收下了，可这个镯子我可不敢要，你呀好好收着，日后就同我们一道吧。萧母收下了3两碎银，宋娘子见他们同意了，脸上才重新燃起笑意，眼神里也有了光。她给萧母磕了2个头：各位的恩情，宋婉记下了，来日必将加倍报答。我也会对旭旭时时教诲，让他不要忘了你们的恩情。你这闺女也太实诚了吧，你这头不疼啊？现在好了，队伍里又多了2名成员，越发壮大了。这会子鸡汤也炖好了，旭旭也醒了，直喊饿。萧母给他捞了个鸡腿，另外一个给了狗蛋儿。宋娘子见状，这哪好意思，婶子，给他喝点汤就行，
这鸡腿儿还是给您孙儿吧。哎，我可是收了你的银子的，我还能干那种事儿吗？去苛待一个3岁的小姑娘，我哪是那种人嘛？萧母性子直爽，这孩子能吃多少啊？再说了，这鸡炖了就得一次性吃完，不然也不好带着赶路啊。又在这破烂的镇上待了2夜，第3天总算是不下雨了。这一次再出发，逃难的队伍更加壮大了，多了很多新面孔，也少了许多熟面孔。之前一路走的少了好几家，可能是先走了。萧家有2辆牛车，人没什么负担，依旧是走在前头，众人羡慕不已。那户打宋娘子主意的人也在队伍里面。那老妇看见萧琴，眼睛不是眼睛，鼻子不是鼻子的，但转头看见他家这么大一家子人，萧母还带头瞪了他一眼，萧兰兰立马也跟着瞪他，这老妇便怂了。江穗依旧是2手空空，什么都不用拿，因为他的东西萧鹤川都主动替他分担了，他依旧是背着2个大包袱走在他身后，默默地守护着。因为下了几天的雨，路况不好，路上都是稀泥，特别不好走路。为了早点走出这一段路程，大家不自觉都加快了脚步，路上原地休整的时间也缩短了，几乎是随意补充一些体力后便又继续赶路。路途中，宋娘子一直帮着拿东西做事，旭旭和狗蛋儿坐在牛车上，狗蛋儿主动照顾妹妹，还教她背诗呢。越往冀州方向靠近，路况便越来越好，没有了坑坑洼洼不平整的路面，天气也好了起来，连着出了2日的太阳，晚上休息的时候也越来越方便。当天晚上，萧鹤川带着2个哥哥找到了一个小山洞用来休息，这个山洞刚好足够容纳他们这一家子的。有了这个山洞，至少大家今天晚上不用在露天的草坪上睡觉了，而是有了一个避风的地方。往常晚上害怕会下雨，一大家子人睡得都不踏实，一夜醒来好几次。今天晚上有了这个山洞，总算是能睡个安稳觉了。逃难路上这10来天的时间，一家子人都肉眼可见的憔悴了，吃不好睡不好，白天还要走1整天的路，大家的脚都磨出水泡来了。萧兰兰、江穗还有周氏的脚都肿了起来，脚底起了水泡，磨破了以后，那火辣辣的痛感很是酸爽。没办法，江穗和萧兰兰的皮肤都嫩，2人年纪轻，都是娇滴滴的小姑娘，而周氏呢，不过也才20岁，大部分时间也都是在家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她也没比江穗和萧兰兰好到哪里去。萧鹤川记得这个地方，上一世他和兰兰逃难的路上，在这个山洞避了好几天的雨，要不是这个山洞，他们估计很难挺过去，所以他清晰地记得此处，轻车熟路地找了过来。好在家里人都未曾起疑心，而是都因为能找到这么个好地方休息而感到高兴。他在山里挖了些草药回来，晚上煮点药水，大家都好好泡泡脚。四哥，这个涂了真的有用？都是我在书上看的，有用没用都试试看，反正没有害处。你还看医书啊？医书也是书，但凡是写在书上的，总能从中学到些东西。他这话说的有理，江穗十分赞同。所谓读万卷书，行万里路，看来自己日后也得悄悄读点书了，丰富一下知识储备才好。别说这药泥往脚上的烂水泡上面一抹，立马感觉那股刺痛感减少了，但是一开始会加剧痛感，只有几秒钟的时间，随之而来的便是凉凉的舒适感。萧鹤川懂得还真多，怪不得人家以后能当上首辅呢。萧家一家人是找到个不错的过夜点了，但是外面那些和他们一道的流民就不一样了，他们依旧只能以天为盖，地为炉。这几天，许多难民的粮食已经见底了。萧家这2日遇到了好多前来乞讨粮食的老人和孩子，一个个看起来有气无力的模样，但是萧家一律坐视不理。江穗说了，这么多难民，没饭吃的那么多，要是来一个就施舍一个，到时候他们那点粮食可是不够分的。我自认为自己没有那个能力，当不了圣母救世主。这个世道，我们自己活下去尚且困难，如何还能普度众生？所以只有心狠一点，不听不看不心软。如果你要换点吃的也行，拿钱来买，世界上没有白吃的午餐。江穗说这些话的时候，站在后面的萧鹤川不自觉露出欣赏的眼神，但同时他也很疑惑，如果他没记错的话，自己的妻子从未上过1天私塾，也不识字，更是从小到大便在仙鹤村生活，没见过外面的世间。
而且在嫁给他之前过的日子十分不堪。那么她又是如何做到在这种环境下还能养成这么一个理智、聪慧且镇定的性子呢？个性尚且不谈，她没读过书，为何能出口成章且如此具有说服力呢？这可实在是不符合她大字不识、没见过世面的乡野女子人设。虽心存疑惑，但是萧鹤川并没有直接去问，他还会默默的观察。他总觉得自己的娘子以后会带给自己更多的惊喜呢。因为萧家拒绝施舍吃食，而正巧这附近又有个小村庄，不少难民便自发去了村庄乞食。但是这一带也因为大旱闹起了饥荒，家家户户也都没有多余的粮食吃，余粮已然见底。村子里的人见他们这么多人上门乞讨，一个个火冒三丈，自己都没吃的了，哪里还有多余的吃的给这些难民呢？他们很不客气的就把这些难民给轰走了。但是呢，村子里的人居然还反过来起了不好的心思。他们得知村子外面的不远处有大批的难民在那儿过夜，几个小混混便打起了不好的主意，准备反过来抢这些难民。哎呀，别打了，别打了，求你们别打了，再打就出人命了。哎呀，你们不就是想要吃的还有钱吗？我告诉你们，在前面那个林子里有个山洞，里面有一家人躲在那儿，他们有的是粮食还有钱财，整整2辆牛车呢，上面装的满满当当的都是粮食。不信你们就去看呢，再晚点他们听见不对劲儿可就该跑了。哎呀，这老妇一直因为之前萧家人在镇子上坏了他的好事，所以对他们怀恨在心。现在为了保住自身，居然直接要拉萧家下水。周围人见他拿萧家出来挡灾，一个个的也是抱着头没人作声。他们之中不少人都被萧家给拒绝过，所以心里也有怨气。嘿嘿，你说的可是真的？哎呀，千真万确呀，大爷！我要是骗你，我不得好死！老妇还发起了毒誓，眼里却闪过一抹快意。注意啊，老子问你们，这个老女人说的是真的是假的？要是敢骗我的话，我弄死你们！难民们被他的狠话给吓到了，全都点头回应这老妇说的话是真的。这些混混这才带着家伙事离开了。不过他们走的时候可没有丢下抢来的那些粮食和钱财，他们带着东西径直去了老妇所说的那个山洞。里边人都给我出来！来了这么多人，还都是男的。萧鹤川脸色瞬间变得阴沉，来者不善，今夜必有恶战。娘，一会儿不管发生什么事，你们都不要出来。萧母也知道这一次碰上了不小的麻烦，内心开始打鼓。她担忧地看着自己的丈夫还有儿子们的背影。哎，你们都小心点啊，可别拿自个儿的命开玩笑。外面的这些人想都不用想，就是来抢东西的。他们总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他们把东西给抢走啊！混混们见人出来了，粮食还有牛车，我们都要了。把你身上的钱财也都给老子乖乖拿出来啊！别逼我们动手，也免得遭皮肉之罪。好大的口气！你们就这么自信，今天能把东西带走吗？早在刚刚察觉到外面动静的时候，他们兄弟几个就已经抄上家伙事了。他们有扁担，有镰刀，也有锄头。萧鹤川手里拿着根木棍，死死地握着，随时准备动手。山洞里的江穗一开始有些慌乱，看着外面这么多人，他很快镇定下来，对萧母说：“娘，我们的辣椒面在哪？赶紧拿出来！二嫂来送娘子，你们先把被窝收起来。”这要辣椒面干什么？来不及解释这么多了，我们做点辣椒水，待会儿要是有人冲进来，咱们就朝他的眼睛泼就是了。萧鹤川他们不过5个人，但是外面却那么多人，他们很难分心，还得看着他们几个女眷的安危。更何况这里还有孩子，万一有人冲进来，总得有个防身的东西，至少不能拖了萧鹤川他们的后腿。而且辣椒水直接泼眼睛，人没有了视线，就等于失去了行动力，任人宰割了。外面已经打了起来，混混们见他们挡在洞口，便直接上了。萧家的男人们此刻都明白，自己千万不能怂，自己的娘亲、妻子、妹妹都在里头，他们要是怂了、倒下了，倒霉的就要是他们了。好在兄弟几个人高，力气也大，这逃难路上吃的也饱，力气没丢。一对上，这些小混混还真不是对手。加上萧鹤川还带着前世的记忆，他会点武功傍身，有招式的。有几个小混混趁机就往洞里冲，但是辣椒水已经在等着他们了。依靠着洞里的火光照明，
江穗和萧母一人拿个水瓢，看见他们进来，舀起一瓢辣椒水就往他们脸上泼。其中2个不备，被辣椒水直击眼睛，辣味上头，刺激的眼睛睁不开，眼睛瞬间便红肿了起来。混混头目眼看着自己的人都倒下了，又见萧鹤川是个不好惹的，他这里呢除了自己也没剩几个人站着了，于是便害怕了。哎，走，快走！他说完就带头跑了，另外几个站着的狗腿子立马跟上，还有些倒在地上的也奋力爬起来跑，但还是有几个没跑掉，被兄弟几个缠住了。洞里那3个也是造孽，一身的辣椒水。哎呦，姑奶奶们，快别打了，要出人命了！这个小混混牙都被敲掉2颗，这女人疯起来比男人都狠，这辣椒水的剂量够浓的。萧家几兄弟包括萧父都挂了彩，一个个打架打得鼻青脸肿。萧鹤川稍微好点，他脸上没伤。萧父一直在后方，他一把年纪了，还是不比当年了，把腰给扭了，未来几天怕是干不了重活，也扛不了东西了。来不及先管身上的伤了，先把这些小混混给处理了，找了一捆绳子给他们捆上。这7个人嘴里呜呜咽咽的在喊着疼，被辣椒水给泼了的眼睛实在是不好受，断的肋骨现在被绳子压迫着，也是疼得厉害。萧鹤川嫌他们吵，便让他们闭嘴。闭嘴，再哼哼唧唧的试试看。此刻他在这些小混混那里就是个活阎王，他们真怕他一个不顺心，直接给他们宰了。他们只能强忍着不适和疼痛，在外面瑟瑟发抖，冷风还一下又一下的吹了过来。娘、穗穗、兰兰、二嫂，你们都没事吧？我们没事儿，还好穗穗机灵，做了辣椒水儿，要不然的话，我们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萧母十分后怕，她都不敢想象这几个男人冲进来，而他们没有任何防备，会是什么样的后果。萧鹤川闻言看向江穗，江穗已经开始在翻翻找找的找药酒了，因为男人们都挂了彩，都是皮肉里面的伤，需要药酒揉一揉，把淤血给散开。周氏见自家男人呼了一脸的血，吓得哭了起来，还以为他是怎么了。啊，没事，婆娘，我就是鼻子挨了一下，一点事也没有。那其他地方呢？其他地方有没有事？男人受点伤正常，只要死不了就行，没啥大事，你可别哭了。你看兰兰和四弟妹都没哭呢。萧勉看着自家这婆娘这哭哭啼啼的样儿，他是又稀罕又无奈。萧父呢，一直捂着汗腰疼，已经找了个地方铺着被子躺下了，喊老婆子给他揉药酒，嘴里还嘀咕着：哎呦，不成了，我这年纪啊还是大了，不如这年轻小伙子了，搞不得几下就扭了腰。你可服点老爸，别给孩子拖后腿就不错了。这药酒先紧着萧父，然后几个儿子再分分。药酒只有1瓶，还得省着点用。萧琴和萧毅没有媳妇儿帮着擦药，只能自己动手，都是大老爷们儿光着膀子，女眷们也不好待在山洞里。于是萧鹤川便带着他们先出去候着了，顺便再检查一下四周。那些小混混们跑的时候，抢来的粮食都还没来得及带走，堆在那里像一座小山。他也没去管，就任由这些粮食放在那里。不用想就知道，肯定是这些难民告诉这些混混们他们躲在这山洞里的，不然这山洞这么隐蔽，不仔细找肯定找不到。而来的时候有难民来林子里捡柴火，所以知道他们一家住在这山洞里，其中就有那老妇的儿子。等萧父他们处理好伤口，上了药酒以后，女人们才重新回到山洞里。江穗惦记着萧鹤川还没有上药的，一进来便围着他打转，上下打量，结果发现他有一截袖子湿了一大块。你流血了？没事，伤得不深。那哪能没事？要是感染发炎了，可就严重了。大家又是好一阵的翻翻找找，找了纱布和那所剩不多的消炎药粉和止血药粉。这苏二公子留下的2瓶没用完的药，全用在萧鹤川身上了。你们说这叫什么事儿？江穗用帕子擦拭，快速的倒上止血的药粉，等到血止住，再包上纱布。他系了一个很漂亮的蝴蝶结，板板正正的。萧鹤川看着还觉得挺俏皮的，没忍住轻笑出声。江穗不懂他为什么笑，但很快反应过来，他是在笑自己系的蝴蝶结。习惯这么系了。你要是觉得不合适，我再系潦草点。不用了，挺好的，多谢。这件衣裳脏了，
重新换一件吧。明天再换吧，我有点累了，想睡会儿。萧河川今天晚上出的力气不少，靠在这石壁上，竟然就感觉到了疲惫感。江穗也不再勉强他。老四，外面那些人咋办？就这么绑着吗？先绑着吧。他们受的伤不轻，我估摸着这群人应该是这附近村子里的小混混们。如今这一路的城镇都城门紧闭，咱们要赶路也没工夫管这些闲事儿，那些官府也不会管，还是别浪费时间了。今夜过去，他们伤得不到处理，差不多也废了。至于外面那些粮食，应该是他们抢的其他难民的。天一亮咱们就走，至于其他的不归我们管了。现在冀州地界乱了，上至官员下至百姓全都是自顾不暇的状态。他用脚趾头都能想到，现在冀州那些官员怕是都火烧眉毛了。虽然知道这些小混混们如果不处理，以后还会为祸一方，但他现在还什么都不是，只想护住自己的家人平安。所以别人的死活他管不着。再者，外面的那些难民们也不值得被同情，估计明天他们进了林子，还会为这些粮食大打出手。萧琴点头表示赞同，反正四弟是最有分寸的，听他的准没错。这一夜本来可以好好安睡的，奈何总有意外发生。天蒙蒙亮，萧姐一家人便动身走了。萧父的腰扭了，得由萧母搀扶着走，速度会有点慢。洞口那7个小混混动了半夜，身上又有伤，尤其是被辣椒水糊了眼睛那几个，2个眼睛红肿的像桃子，现在都有气无力的，还被绑在那里。别走啊，先放了我们行不行？我们真的知道错了，我们身上有钱，给你们行不行啊？他们可不想被留在这里啊，要是没人来救他们，就只有葬身野狼腹中的下场了。原本萧河川都要走了，结果他听见混混这么说，又折了回去。混混们以为看见了希望，结果萧河川只是在他们身上找来找去，找了半天，把他们身上的银钱都翻了出来，却并没有放了他们的意思。7个人身上也找出来将近4两银子，应该大部分都是出自外面的那些难民。他心安理得地揣进了口袋。老四，这样合适吗？若非是那些难民为了保平安把咱们的藏身之处供了出去给他们挡灾，咱们家也不会有这么多人因此受伤。这些银子就当做是给我们的精神补偿，外加药费了。那些粮食不要他们的，都已经是对得起他们了。英雄所见略同。随后2人相视一笑，那种 CP 感简直拉满了，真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呢。江穗这么说也很有道理，萧父不再说话，默默地点了点头。感受到自己腰间传来的酸痛感，他突然就没有罪恶感了。之前还觉得大家同是天涯沦落人来着。萧河川把银子给了江穗，江穗又把银子给了萧母。娘，拿着吧，到了冀州花钱的地方还多着呢。这段时间他一直把那金元宝贴身藏着，日日摸上好几遍，确定没有丢才能安心。这可是值100两呢。如今萧母身上的碎银子加起来也有30两之多，到了冀州进了城以后，就去租个院子先住下。少了那些难民跟着，萧姐一路上走得很清静。虽然因为萧父的腰伤延缓了速度，但这种速度刚好，江穗他们脚底的水泡也能得到舒缓。昨夜涂了萧河川给的药泥，早上溃烂的水泡已经好多了。前面路上的难民说多不多，说少也不少，断断续续的都能碰上一些。很多人都已经弹尽粮绝，开始沿路乞讨，已经出现了强势一方抢劫弱势一方的现象。有钱的给钱，没钱的给粮，1个人5斤粮少，不管是什么，只要是吃的就行。没粮食的话，就1人1两银子才能从这里过去。这个小娃娃折半给就行。我们实在是没钱，也没粮食，都已经几天没怎么吃东西了。你们行行好，就让我们过去吧。啊！哼，没有就不要从这里过。带头的村民语气十分不善。这些人手上都带着家伙事儿，这段时间要的粮食倒是把他们一个个养的是精神抖擞的。别人都是一脸的菜色，唯有他们红光满面，有的是力气欺负弱者。不得已，这一家3口只能掉头回去了，去走那条远路。哎，几位打扰一下，
前面发生什么事了？前面是拦路的，若是想从他们那里过去，就得留下过路钱粮。按人算，5斤粮食一个人啊，没有粮食就得给银子，一个人要1两银子，不然就不让过。已经有许多人被赶了回来，我们拿不出粮食，只能去绕远路了。这一绕，怕是要多走2日的路了。哎，你们这么多人，我劝你们别绕远路去吧，不然呀，非得亏死不可。妇人这一番话说的萧家众人眉头紧皱起来，这明显和强盗没什么区别呀。这路又不是他们开的，居然这么不讲道理。但这群拦路的村民似乎也发现江穗他们了，看见这么多人，还有2辆牛车，他们怎么可能放过这个机会？干啥呢？干啥呢？去，少管闲事啊！似乎是知道他们在向这一家3口打听情况，所以他们上来便赶人走，凶神恶煞的。这一家3口也害怕，连忙就走了，头都不敢回，生怕惹祸上身。想必刚刚那一家子也和你们说了我们这儿的规矩了吧？那我就懒得再和你们说一遍了，你们自己看着办吧。嘿呦，你们这2头牛看起来不错啊，还挺壮的，应该年纪都不大吧？我们没有粮食也没有钱，牛车上都是一些被褥家具，你们可能要失望了，我们不从你们这里过。大不了就多走2天，无所谓，反正他们也不缺吃的，重要的是保存实力，护着自身安危。出来混不到万不得已，该忍还是得忍。可这群吸血鬼摆明了不想放过这单生意。没有，我不信，除非你让我们检查检查，实在不行的话就把这2头牛留下，我们呢吃点亏，你们也能少走点路，怎么样？果然是打上牛的主意了，还让他们吃点亏，咋不上天呢？江穗忍不住翻了个白眼，萧鹤川的脸色也十分不好看。东西是不可能给的，牛更加不可能给。此刻夫妇俩大脑飞速旋转，想着怎么样能化解难题。与此同时，身后不远处突然出现了一队人马，2辆看起来是低调但却精致的马车，而萧家和这群人僵持着。这么大一堆人凑在一处，在不算宽敞的官道上显得格外显眼。主子，前面似乎有情况，围了不少人在那里，似乎是起了冲突。去弄清楚什么情况，再回来禀报。是。侍卫得了令，便独自一个人先行查探情况。他没有直接出现，而是从2边的芦苇丛中潜入。你们是要光天化日之下当强盗吗？还有没有王法了？王法？笑话吧你！现在冀州什么情况，你自己没看着啊？啊，又是旱灾又是地龙翻身的，那些官员们都自顾不暇了，没法跟上头交代了，谁还来管这档子事儿啊？你呢还是识趣点，要么老老实实的给钱给粮，要么把牛留下。哼，我们也不是不讲道理的人，这3样东西不会都要你们的。那你们非要不识趣的话，那就不能怪我们不讲理了。都说穷山恶水出刁民，说的也只是那些偏僻落后的地方。可如今这地界还只冀州那么近，可称不上穷山恶水，但他们依旧干着这种强盗的行径。萧鹤川连额角的青筋都凸出来了，可见他此刻的情绪很是躁动。既然说不通，那今天就只能豁出去了。总之不可能被他们得逞。芦苇丛中的侍卫听了这土匪村民的一段话，也差不多知道出什么事了，于是连忙回去回禀消息了。主子，弄清楚了，是当地的一些泼皮无赖在拦路，朝逃难的百姓们索要过路的钱粮，不给便硬抢。岂有此理！没想到冀州已经乱成这样了，你带人前去解决，记住不要见血，将这些泼皮无赖制住，送往当地管辖的官衙。我倒是要看看他们是怎么治下的。还有，飞叔后面的人马，让他们加速前行，肃清官道，看看是否还有其他拦路抢劫的泼皮无赖。是。把这些作难的刁民都拿下，切记误伤着无辜的难民。这些土匪村民见到这个阵仗也是吓到了，有的想跑，有的居然还敢反抗，但他们压根儿不是对手，被这些侍卫3下5除2便撂倒在地，直接给控制了起来。萧鹤川看着这些前来抓人的侍卫们，
心觉这些人不是一般富贵人家的侍卫，估计是达官贵人们豢养的亲卫。一般的富商虽然会雇打手，但是他们的打手不能随意佩戴刀剑武器，只能带棍棒之类的武器。像这种带刀侍卫后面的主子，不是高官便是显贵人家。萧鹤川猜测是朝廷之中的人，此行前来怕是为着冀州的饥荒和地震来的。上辈子他在冀州城内多少有点耳闻，圣上派了人下来暗访，不少官员因此掉了乌纱帽，闹了挺长一段时间。那些刁民被制住，萧家人也就安全了。这帮土匪被侍卫绑了起来，受惊了吧？不过现在没事了，你们继续往前走吧。朝廷的救济粮已经到了冀州，冀州城门口是有粥棚，那里有吃的。谢谢你们帮大忙了，这些人凶得很，上来就要抢东西，还要抢咱们的牛，不给就要打人呢。多亏遇见你们这些大好人了。此刻朴实的萧父适时的出声，完完全全就是一个走投无路的难民形象。放心吧，我们一定会让他们受到惩罚的。萧家人原本以为又要有一场硬仗要打了，但没想到关键时刻碰到了好人，路见不平拔刀相助了，他们也就避免了一场冲突和消耗，又能踏踏实实的赶路了。不过萧鹤川却很好奇，这回来的人是谁？他上辈子在朝廷待了那么多年，京都的官员显贵他都能叫出个名字来。两辆马车走在前面，一前一后的。第一辆路过萧鹤川的时候，刚好起了风，把马车帘子撩了起来，也让他看见了马车之中的人。虽然只有短暂的一眼，外加一个冷峻的侧脸，他也认出了这位的身份，居然是他。而后面的一辆马车，隐隐约约的从里面透出一丝淡淡的清香，是女儿家身上散发出来的，还能隐约听见里面传来女子说话交谈的声音。也就是说，这第二辆马车坐的是姑娘，也是从京都来的，应该是那家的大家闺秀。萧鹤川通过那人的身份，也大抵猜到了这姑娘的身份，毕竟上辈子这位的身边唯有一人而已。而江穗也在猜测这马车里的人是谁，他也知道这马车的主人不是一般人，但没办法，他虽然是穿书的，但不知道名字的前提下，他也不是神仙，能靠猜就把别人身份猜出来的。终于是到了，咱们能顺利进城吗？萧母看着这冀州城门，语气里都是心酸。这一路上走来是真不容易呀。难民们肯定是不能进城的，这么多难民要是都进城了，城里岂不是乱了？所以城门口除了有粥棚以外，还有重兵把守，进出都需要文书，只有本地人能进去。娘，咱们一家的户籍文书都在吧？哦，在的在的。地震前我们提前搬出来了，户籍文书这么重要的东西怎么能忘记呢？我呀都好好的收着呢。那就妥了，只要有户籍文书就好办。至于资产证明，他们有2头牛，按照冀州当地的物价算，值个20两银子，再加上剩下的粮食、锅碗瓢盆，这些都是资产证明了，证明他们进了城也不会给城里的百姓造成影响，毕竟有吃有喝的。那应该没什么问题，走吧。可是我没有户籍文书，因为地震把家里毁得彻底，我没能找到我一家人的户籍文书，我可能进不了城了。那咋办？你这独自一人带着孩子，进不了城可不方便。没关系，我在难民营就行，反正每日有粥棚不粥，我们娘俩饿不死的。再说了，这么多官兵守着，也没人敢作乱，应当是安全的。这一路得你们一家人的庇护，我已经感激不尽了，万不敢再麻烦你们什么了。你们不用管我和旭旭，先进城安置吧。先去问问看吧，能进就进，不能进也是没办法的事。于是一行人赶着牛车来到了城门口。想进城需要一家人的户籍文书，少一个人的都不行，还必须是冀州地界的户籍，外籍不行。除此之外，你们还得拿出证明，证明自身家当足以在城内安身，否则还是老老实实待在难民营吧。官爷，这是我们一家的户籍文书，都在这儿。至于您说的身家财产，我们这2头牛进了城以后卖掉能值20两，牛车上还有一部分粮食，够吃1-2个月的。另外还有些许碎银，足够在城内找个住处安置下来了，不会对城内治安造成任何不好的影响。就算是告诉他们也无妨，上头已经来了人，他们不敢打什么歪主意，假公济私。萧母把银子让他们看了一眼，这些官兵们确定他们一家不是普通的难民，这才同意放行了。
那个户籍文书也是查得很仔细，一一对应。但是到了宋娘子母女这里就不行了。你们的户籍文书呢？没有不让进。官爷，是这样的，他呀是我大儿子要娶的续弦媳妇儿，但是吧，这个灾呀来得太突然了。酒席我们办了，但这个过户文书就没有来得及签。后来房子又塌了，什么都找不到了，这实在是天灾没有办法呀。您看能否通融通融？我们这一家子人总不好分开吧？萧母这理由编的，宋娘子一下子脸色爆红，萧琴也是惊得被口水呛得直咳嗽。他娘也太敢说了，你看看你，让你晚上把被子盖好了不听，现在染上风寒了吧？是，您说的对。萧琴只好配合他娘的演出。江穗和萧兰兰也是憋着笑，别说啊，她婆婆还真挺能编的，这个理由听着还真像那么回事儿。而且这么一说的话，宋娘子和大哥倒真是有点般配的。但奈何这个官兵比较轴，他只按规矩办事，其他的不好使。别和我说这么多，没用，我只看户籍文书，没有的话就去难民营吧，等日后能进城了，你们再把人接回去就成。而且你们只要进了城安定下来了，就官府那边把户籍登记造册盖章以后，就能随意进出城门了。不放心可以时常过来看看。他虽然一根筋，但是也给萧家人指了明路。众人一听能自由进出城，那就好办了。那我便待在难民营吧，你们先进城，有什么事以后再说也不迟。我看这难民营挺安宁的，应当不会有什么事。没错，要是遇到不公或者有人欺负你，你可以直接来找我们，这里无时无刻都有官兵把守。现下也只能如此了。来，这被子你拿着，现在天冷，晚上可别冻着了。这里呢还有点吃的，你也藏着点，别饿着自己和孩子了。萧母心地善良，怕宋娘子在难民营受委屈。宋娘子感动得红了眼眶。婶子，这个玉镯你先帮我保管，待你们找到住处了，就来告诉我一声在哪儿就行，方便我日后来寻你。这镯子现在我戴着不安全，怕丢，真的劳烦您先帮我保管了。这是我娘留给我唯一的念想了，求您了，婶子。宋娘子没有坏心眼儿，也没有要赖上他们家的意思，只是这难民营鱼龙混杂的，她很怕被心术不正的人盯上，把镯子弄坏了或者弄丢了。只是保管的话倒是没问题，这萧母不会拒绝。那行，我帮你保管着，等我们找到了住处就给你送个信儿来。你呀，在难民营里也注意着点自身安全，我们会常来看你的。多谢萧婶子。要分别的时候，江穗突然又想到了什么。怎么？我记得你好像有一把小匕首，不然送给宋娘子防身吧。江穗想着，要是遇到突发情况，宋娘子也好有个防身的武器不是？萧鹤川听了，直接把匕首拿了出来，江穗便偷摸地塞给了宋娘子，让她拿着防身用。宋娘子用感激的眼神看着他，在这个多事之秋，她遇见了一家子心软的神。后面宋娘子便被官兵带着去了难民营安置，让她和一些同样是独自一人带着孩子的女人们住在一个棚子里。恰好要进城的时候，从城里又出来一辆马车，停在城门口。叶小姐又来开封施粥啊，可真是大善人一个。哈哈，是啊，我们家小姐心善，体谅这些难民们吃不饱穿不暖，隔几日就要来一次呢。这户叶姓的大善人带着不少丫鬟婆子，还有几大袋粮食、锅碗瓢盆啥的，准备在城门口施粥。马车门被打开，两个车夫合力将一个坐在轮椅上的姑娘抬了下来，想来就是那位叶小姐了。她看起来脸色有些许的苍白，身形也有些瘦弱单薄，人也长得清丽，是个病美人。哎呀，真是天道不公啊！如此善良美丽的姑娘，居然是个残废。唉，萧母也表示赞同，觉得这位叶小姐真不错，自己都这样了，还想着这些受苦受难的难民呢。但是他们都没有注意到，一旁的萧鹤川脸色有多么的阴沉，眼里还带着浓浓的恨意，手已经不自觉攥成了拳头。这位叶小姐拿着手帕，掩着唇咳嗽。叶小姐，如今天凉了，你也得注意添衣啊。在这些官兵们眼里，这位叶小姐就是人美心善，但很可惜她双腿天生有残疾，不能下地走路，大家对她很是敬重。多谢关心。萧家正好赶着牛车从他们身前经过，
叶小姐还是一眼就看见了人群中的萧鹤川，虽然只有一个侧脸，但也足够惊艳了。萧鹤川也知道他看见自己了，可他这一世不想再与他有任何的瓜葛，也不会再受人胁迫。萧姐进了城以后，江穗明显感觉到萧鹤川周身散发出来的寒意，见他薄唇紧闭着，心事重重的样子，也不知道在烦扰些什么。你怎么了？看起来不太高兴的样子。没有，我只是在想，咱们现在已经进城了，今夜该住在哪里呢？找房子的事情肯定得慢慢来，不可能1-2天就能寻得到的。今天天色也已经不早了，可能得先找个小客栈住下才是。但他们这一大家子人肯定不是1-2个房间就能解决的，客栈也不能住太贵，避免不必要的消耗。先找个小客栈吧，不用太好的那种，反正咱们这么多人也不怕出什么问题，主要还是以实惠为主。萧鹤川也是这么觉得。不过一家人来到这繁华的大城池，一切看起来都是那么的与众不同。与他们见过的花溪县不同，这里处处透露着繁华与精致，城里的道路都比县里要宽广许多，地上铺的都是清一色的青石板路，他们一来则显得格格不入。而街上的行人们看见他们这一家子脏兮兮的样子，有的还露出鄙夷嫌弃的眼神，自动远离了他们。萧家人不在乎，只要平安到达了这冀州府，就是值得高兴的事情了，以后也只会越来越好的。萧鹤川凭着自己对冀州府的了解，带着萧家人走到了一条人流量少的街道，这里的人看穿着也不像是特别富裕的那种。这条街上面的客栈比较便宜，住一晚只需要100文，他们可以开4间房分配一下，大家挤着睡，先好好休息一晚上，接下来便是去找常住的地方。店小二帮他们把牛车拉到了后院，萧鹤川给了他点铜板做打赏，让他把牛都喂一下。这20多天的赶路，这2头牛也是吃了不少苦的。好不容易到了冀州府城，萧母也准备奢侈一把，当天晚上点了几个肉菜，还有几个小菜，准备一家人舒舒服服的吃上一顿白米饭。饭菜一上桌，大家都没有空闲说话了，一个劲儿的扒拉着碗里的饭菜。很快菜全部吃了个干干净净，饭都吃了好几桶。店小二见这阵仗，哎呦，这些难民都已经饿成这样了吗？不过他们还有钱能住得上客栈，应该是和普通难民不一样。吃饱喝足就得好好的洗个澡，大家都叫了热水，把自己从头到脚洗了个干净，换上干净的衣裳，总算是清清爽爽了起来。哎呀，还是床上睡着舒服啊！睡了20多天的硬地，又潮又湿，还硌人。我这是腰也酸，背也痛的，脚上的水泡是好了又磨，终于消停了。明天还有的跑呢，还要去找住处，这合适的住处可不好找。咱们一家子人多，这房子大了我们租不起，小了又不够住，价格也是个问题，得在咱们的承受范围之内才行。管他呢，咱们今天晚上先睡好了再说，其他的明天再考虑。这个房间虽然不算精致，但该有的都有，床榻也干净舒适，已经很不错了。周氏也坐在床边，捶捶腿又捶捶腰的，琢磨着等稳定下来以后，那秦大夫的药方还得继续吃一段时间。这一路上风餐露宿，他生怕自己的身体又出什么问题了。如今已经是10月中旬了，再有2个月就要过年了，至少在年前一家人得稳定下来。明年的目标就是要给老萧家添丁，圆了自己当母亲的梦想。兰兰说的对，明天的事明天再考虑，今天晚上先休息好再说。正当姑嫂3个准备吹灯的时候，有人来敲门了。江穗一开门，发现是萧鹤川，他也洗过澡了，收拾得清清爽爽的，他手上拿着一个药瓶。我刚刚出去买的，给你们擦脚上的水泡用，能好得快。要不说他心细呢，一直记得江穗他们脚上的水泡还没完全好，还特意买了药膏给他们擦。好，那你早点休息，晚安，明早见。好梦，明天见。房间一次性开了3日的，昨夜所有人都睡得很沉很香，不用担心会下雨，不用担心野兽出没，也不用担心有人背地里使坏偷东西。昨夜吃了放纵餐，之后可就不能放纵了，还是要以节约为主，能吃饱就行。估摸着这3日在客栈得消费个2两多的银子，
但这都是不能省的花销。吃早饭的时候，顺便讨论一下接下来的行动。萧鹤川决定让萧父萧母继续带着狗蛋儿在客栈休息，不必出去奔波了。去找住处的事情就留给他们这些晚辈就行。分几路走，大家先多看些地方，晚上再回来汇总一下，挑出最实惠划算的，最后再去实地看一下哪里合适租哪里。爹娘，你和兰兰还有二嫂和穗穗都留在客栈休息就好，我和大哥他们分头行动，去找住处。我们也去吧，人多力量大。四哥，我和你们去行不行？我想看看冀州府的繁华。你放心，我什么都不买，我就看看。我也去吧，如果遇到合适的，我还能帮着砍砍价呢。他这穿越过来，对古代这种一线城市的生活方式也很感兴趣，以后还得长时间住在这里呢。好，穗穗和兰兰和我一道，大哥、二哥、三哥你们一道。咱们今天主要先在城内熟悉一下街道，顺便看一下住处，明日就加把劲，把住处确定下来了。咱们客栈毕竟只续了3日。太好了。爹娘，你们就和二嫂在客栈休息吧，二嫂身子骨弱，这段时日也辛苦了，便不用和我们奔劳了。周氏也不是懒，反正老四怎么安排他就怎么做，他是没什么主见的，不是当家的料。真不用我们去？您二位对这边也不熟悉，冀州府大，要是迷路了可就难绕出来了，所以还是我们去吧。好嘛，说半天还是觉得爹娘老了，脑子不如你们灵活了，还怕我们迷路呢。没有，娘，您想多了，儿子不是这个意思。好啦好啦，娘跟你说笑呢。行，那就让你们忙活去吧，我和你爹享享清福。萧母才没有那么心胸狭隘呢，他都是开玩笑的。安排好了行程，兄弟几个便按照一开始说好的上街了。这冀州的街道车水马龙，十分热闹，街上没有摆摊的小贩，所到之处全都是有店铺经营的买卖，专门的小食街、酒楼街、成衣布匹街、粮油街，分类很清晰。但这冀州府也有2极分化，城东和城南都是富人区，来往之人全都是非富即贵的人家，他们吃喝玩乐的点也是高端大气上档次，无论是酒楼饭馆还是其他生意的店铺，都是装饰的富丽堂皇的。而城西和城北都是普通老百姓生活的地区，这边没有富人区高调奢靡，吃喝玩乐都是给普通百姓提供的。但尽管如此，这城内的普通百姓也比那些城镇的普通百姓富裕太多了。他看见这边不管是卖馄饨还是卖面食的商贩，几乎都有自己的门面，有大有小的。也就是说，他们安定下来以后，要想重新做酸辣粉的生意，也得租个小铺子才行。但是他不了解这边的物价，也不知道银子够不够折腾的。咱们找住处最好就是在这小吃街附近找吧，毕竟咱们以后还有继续做生意卖酸辣粉的想法呢。要是住的地方离得太远了，来往也不方便。都听你的。不过咱们要找住处的话，得去一个地方。既然江穗要做生意，那他当然支持了。可是在冀州府这样的地方找房子，也得按规矩来。什么地方？冀州府是上州，是整个中部地区最富庶的州府。这城内的规矩很多，有个地方叫做衙行，是专门掌管这城内宅院房屋租赁和买卖的。很多宅院是由官府出银子建的，建好了以后便会出一张布草图放在衙行卖。许多私人修建的宅院也可以放在衙行卖或者租出去，只需要给佣金即可。衙行不仅管宅院房屋的买卖，还有奴隶仆从的买卖。很多大户人家的丫鬟小厮婆子都是来着衙行买的，有的是终身奴籍，祖上有人犯事流放，所以后3代都得为奴，一张卖身契就能决定他们的去向。也有短契，有些家里困难的吃不起饭，便会把家里的子女送去当奴隶，他们本身是良民，所以短契至少是3年起签，也就是说他们未来的3年也和那些奴隶没什么区别。唯一好的一点是，这些短籍的奴隶每月可以领月银，而终身奴籍的人则是被卖到哪里就是哪里，他们一辈子要替人当牛做马，且没有收入。江穗听明白了，萧鹤川讲的简短且清楚，这个古代衙行就是现代版的房屋中介嘛，只是还顺带着做人口买卖的营生。四哥，那这些终生都要当奴隶的也太可怜了吧？以前有那么多抄家流放的人吗？当然不是了，很多终身为奴的人因为各种原因被打上了奴役，不单单是祖上犯事这么简单，但这些都不是你该操心的事情，你以后不会沦落至此的。奴隶制已经是古往今来的传统了，大庆还算是对奴隶比较宽容的了。往前1000年，奴隶还得无条件给主家陪葬呢，而现在只有皇宫里面还有殉葬的传统，但
但也仅限于一朝天子、中宫皇后和太后以及东宫这些身份尊贵的人物了。也对，嘿，只要我们踏踏实实做人，不做触犯律例的事情，就永远不会走到那一步的。放心吧，你以后可是首府的胞妹，身份尊贵着呢。行了，咱们抓紧去牙行吧。于是三人便开始去找牙行了。这牙行的院子很大，分为东西两边，一边是宅院买卖，一边是奴隶买卖。这西边的院子站着几排人，都是14、15岁的小姑娘，统一的丫鬟髻、丫鬟服，一个个低着头，正在听嬷嬷训话。你们这一批丫鬟都是我精挑细选出来的，模样都拿得出手。上等奴仆以后能进内宅伺候主子，比那些个歪瓜裂枣的只能做粗事杂役的奴才不同。日后遇到好主子了，日子也能好过。但是这要想以后过得好啊，那你们要学的规矩可就多了，人要机灵，嘴巴要讨喜。我可提前警告你们啊，要是到了贵人家里做错事说错了话被发卖回来，那你们这第2次可就没有这么好的去处了，等待你们的就是秦楼楚馆。听明白了吗？听明白了，嬷嬷。一众丫鬟低着头异口同声地回道，无人敢不从。但是卖去秦楼楚馆这种威胁的确很吓人，萧兰兰打着经过都忍不住发了个寒战。小哥，我们是来租院子的，能不能带我们看看城西或者城北的四合院，够一家10口人住的那种？你去给他们办事儿。在他们眼里，萧鹤川他们一看就不像是有钱的人，给他们办事儿能赚几个佣金，不够3牙缝的。几位，想看啥样的院子呀？这院子有大的有小的，有好的有不好的，得看您几个能出多少银子一个月了。现在我们去看吧。我带几位去看也是要收取佣金的，一天下来跑腿钱是个200钱。到时候要是租到院子了的话，我们牙行还得收取一点佣金，但不会太多的。跑腿钱是应该的，规矩萧鹤川也懂。他们替官府办事儿，不会收取佣金很过分。总之他有分寸。江穗直接给了他200钱，让他带路。拿了跑腿费，牙行小哥喜笑颜开，这就带着他们去看院子了。三人跟着牙行小哥走街串巷，一路上小哥都在问他们的需求。萧姐一家有10口人，那么院子小了肯定不行，除去厨房至少要6间房才够住。现在大哥和三哥是单身，少一间房无所谓，但为了以防万一，毕竟大哥和三哥也不小了，总还要成家的，所以还是有自己单独的房间为妙。哎呦，6间房的院子那可不小了，一个月的租金也不便宜。城西那边就有一户现成的，中间的小了点，房间也都不大，但是够你们一家入住了。反正您几位和我说好你们的要求，我也好少带你们走冤枉路，咱们直奔这几位要求的去就行。哎，小哥，你说的这个院子一个月的租金要多少呀？5两银子一个月，说贵也不算贵，而且还挺划算的。东家自己住的房子，收拾的也干净，但就是有一个要求，得一次性付他半年的租钱，他有急用。之前要6两的，后来也是急用银子，就往下降了降。怎么样，要不要去看看？出来的时候已经问过萧母了，他手上加起来一共是35两碎银，客栈要花2两，那就还有33两，付半年的租金是够了。但是牙行还要佣金，那就不知道是多少银子了。江穗手里的金元宝值100两，其实这个价格对于他们来说是完全可以接受的。半年的时间把酸辣粉的铺子开起来，他有自信能快速回本。以后的话，负担这每个月的租金应该不是问题。在白马镇摆了2个多月，都赚到了15、16两。冀州这么大的市场，还愁赚不到房租吗？两人交流了一下眼神，各自点了点头。看来萧鹤川和他的想法差不多。那边走吧。牙行小哥一看也是有戏，于是乐呵地带着他们就去了。这来了1个月的时间了，总算是有开张的机会了。看房子的路上，萧兰兰显得尤其兴奋，她迫不及待地想知道自己将来的家长什么样了。到了，就是这里。牙行小哥带着他们停在一间宅院的面前，门上面的红漆已经掉得差不多了，门口挂着的2个灯笼也布满了灰尘，上头的福字都看不清楚了，看来是许久没人住了。上一户人家已经搬走好几个月了，之后一直没人，所以灰尘有点大，门还有家具什么的也都有点年头了，看着不灵性。但是打扫干净也不碍事。
这院子里还有棵枣树呢，就是不怎么结果。而且这个院子在这条巷子里也是最大的一家了，除去厨房还有6间房，堂屋边上1间，东边3间，西边2间，带个小工房。平时勤快打扫点儿，味道也不大。满了以后就让倒夜香的过来拉就行，花不了几个钱。工房旁边还有个圈儿，正好可以围起来养点鸡鸭什么的，是不是想想就觉得日子很有盼头？江穗是看出来了，这位小哥很有当萧官的潜力，这嘴是真的会说。四嫂，我以后要住你跟我四哥隔壁。行，你想住哪都行，由着你先选。穗穗，你觉得这里如何？萧河川还算满意，但主要还是得家里几位女主子满意才行。哎，小哥，外面那条小石阶上还有没有小铺面租啊？哟，您这是将来还打算做生意是吧？那有的，必须的。以后你要租铺面也可以来找我。江穗反正只要确定自己以后做生意方便，那他就没问题。他眼里的金光都快要溢出来了。萧河川见他这小模样，忍不住想笑，竟是觉得可爱的紧。有个这么有上进心的媳妇儿，怎么不算是件好事呢？我觉得可以。兰兰呢？我也觉得可以，我喜欢这院子里的枣树。那咱们回去和娘说一声，明天带大家过来看看。如果都觉得可以的话，就把这里租下来吧。好。那明日还得麻烦你再带我们来一趟。确定租的话，明日我就不收你们跑腿钱了。我明日4时在刚刚那条街上的正记馄饨铺等着各位，以免得你们又跑到牙行找我啊。到时候院子租出去，租金一收，佣金他也能抽点水呢。第一单生意可以不用那么挖苦人的。这牙行小哥倒是个不错的人，服务态度也好，也会为客户考虑。江穗觉得自己这200钱花得值。行，今日辛苦你了，便这么说定了。萧河川敲定了明早带萧母他们看院子的事情。没想到今天找住处的事情还挺顺利的，一下子就找到了合心意的地方。其实还可以看点别的选择，可也是巧了，那套院子不论是地段还是面积，最主要的是价格，都在萧家人的预选范围之内。下午回到客栈，萧琴他们已经到了一会儿了，但是他们今天一无所获，在大街上转悠了大半天也找不到方向，倒是把这附近的街道给摸清楚了。也怪萧河川没告诉他们要去牙行找房子，不过他和江穗他们已经去了一趟，那大哥他们也就没必要再去了，到时候还得多费200文的跑腿费，可能看的还是同样的院子。他原本也是想着让大哥他们熟悉一下这冀州府的街道，按照他对哥哥们的了解，往后要是稳定下来，他们指定是要在冀州府找点事情做的。如今离了仙鹤村，地也没得做了，家里以后的生意也用不着这么多帮忙，不找活干还能干嘛？怎么样啊？找到合适的院子没有？娘，我和你说啊，我们今天看到了一套很不错的小院子，除了厨房还有6间卧房呢，刚好够咱们一家人住，还有公房呢。公房旁边有个小空缺，刚好可以养咱们家的鸡。院子里还有棵枣树，就是房子有些年头了，看起来有点旧，但是它旁边就是一条很热闹的小石阶，咱们家以后开铺子做生意老方便了。我们已经和牙行的小哥说好了，明天4时他带着我们一家人一起去看看，大家伙要是都喜欢的话就可以租下来了。真的这么好？那租钱肯定不便宜吧？咱们能不能租得起啊？娘已经问过了，原房主缺银子，院子1个月的租钱是5两，要求咱们一次性付清半年，然后牙行要收点佣金，估摸着也要几两银子，咱们手上原有的现银是够的。5两1个月，还要付半年？那咱们的银子付完租钱，岂不是一文不剩了？就算是有地方住了，可还要添置许多东西，手上没有银钱了，到时候该咋整啊？这是寸土寸金的冀州府，花溪县和白马镇完全不能比，但这个价钱在冀州府来说很划算了。银子的事情不必担心，我会想办法。总之天无绝人之路，那咱们一家子明儿个早上亲眼去瞅瞅，要是真好的话，那便直接租下来吧。萧母很爽快地做了决定，爽快地让周氏和几个儿子都懵了。他们的母亲大人真要把所有银子都拿去租那半年的院子，不留一点后路了。但是萧母向来是萧家的主事人，她肯定有自己的考量。之后萧母拉着萧鹤川和江穗去了房间，私下里商量点事情。娘，你要交代我们啥？是这样啊，我一会儿呢就去跟你们的哥哥还有嫂子说，租了院子之后就把2头牛给卖了，这样咱们手里就有了过日子吃饭的钱了。
那个金元宝的事情先不告诉他们，免得他们觉得手上有了这么多钱就能高枕无忧，以后都不愿意上进了。所以我先和你们打声招呼啊，可别说漏了嘴。反正到了这冀州府，那2头牛也不好养了，还不如卖了呢。至于那个金元宝，你们夫妻俩继续保管着，日后留给穗穗做生意用。咱们一家人呐，先在冀州安定下来，把今年过完了再说。萧母还是精明，什么都打算好了。对他来说，一家人能够和和睦睦的才是他最期望的。他不告诉他们有金元宝的事情，是不希望他们觉得有了后路就可以不那么努力上进了。江穗和萧鹤川答应了下来。之后，萧母又单独找了兰兰，和她也打好招呼，让她不要说漏嘴。萧兰兰是嘴巴最严实的，她还把自己存的2两多银子拿出来给萧母，让她先拿着花。萧母觉得女儿真的是太懂事了，乖巧又贴心。她没要女儿的钱，而是告诉她，以后一定要多给自己存点银子傍身。她按照商量好的，和周氏还有几个儿子说，租完院子以后就把2头牛给卖了。据说在冀州，2头牛能值个差不多20两。有了这银子，他们一家暂时不会愁吃喝。听说要卖牛，萧毅还挺难受的，但是为了生活也是没办法。现在又不种地了，要牛也没什么用了。不过兄弟几个承诺，等搬了院子就去找事情做，赚银子补贴家里，不会让他们饿着的。萧母生了4个儿子，现在都长大懂事了，以后就是他享清福的时候到了。鹤川呐，你和你大哥出去打听一下，哪儿可以卖牛的。家里也不用这么多人收拾，咱们还有许多东西要添置，都缺银子，可别耽误事儿了，赶紧去吧。您昨日说要卖牛，我已经和牙行小哥打听过了，知道哪里可以卖牛，直接把牛牵过去就行。还是你想的周到。既然如此，就赶紧去吧，记得找个好点的买家。咱们这2头牛呀，也帮了咱们不少忙，是咱们对不住他们啦。萧鹤川会替他们寻个好去处，不会让他们沦为腹中食物的。他们家这2头牛都是壮年牛，卖出去以后肯定是会安排去拉货干活的，所以不必担心。萧家这2头牛一来到市场上，就如同萧鹤川所预料的一样，很快便来了许多询价的，都是冀州城外的一些果农啊、菜农啊、樵夫之类的，还有专门收泔水和夜香的。萧鹤川明码标价，2头牛20两，不讨价不还价，这个价格还有人抢着要呢。最后挑了一个做蔬菜运送生意的大爷，看他面相好，说起话来也平易近人，又考虑到这拉菜比其他的重物要轻松，最终20两把2头牛卖给了这位大爷。2人迅速完成任务，把银子收好。萧琴自己掏的腰包，在城内的包子铺买了肉包子、大白馒头，准备拿出城去看宋娘子母女。萧大哥，你怎么来了？来城门口办点事儿，顺便来看看你。里面还有几个和我同住的娘子，就不方便带你们进去了。秦叔、贺叔，旭快看，秦叔给你买了肉包子。快多谢秦叔和贺叔。多谢秦叔，多谢贺叔。娘亲同意了，旭旭才敢接过肉包子。他把肉包子抱在怀里，包子还是热乎的呢。宋娘子，你这2日可还好？我挺好的，劳萧大哥关心了。和我同住在一块的几位娘子也都很和善，这里的官兵也很尽职，你们不用担心我。倒是你们找到住处了吗？我们已经找到住处了，今日就是特意来告诉你的。萧琴把他们找到的住处位置告诉给宋娘子，宋娘子把这些牢牢地记在心中。自己母亲留下的镯子还在萧母那里保管着，也不知道这冀州城啥时候能进去，但应该要不了多久了。朝廷的赈灾银马上就会下来，到时候会发布到各个受灾的地区，官府会组织重建。到时候需要大量的人力，那这些难民们也就有了去处。朝廷采用以工代赈的方式，军民一体参与重建。到那时候，冀州的难民减少了，城门口的把控也就不会那么严了，宋娘子就能进来。对于他而言，再回到白马镇也没有什么意义了，还不如待在冀州重新开始。他有手艺，不愁养不活自己和女儿。那你们的速度还挺快的，这才2天就找到住处了。还行吧，运气好。2人又说了点有的没的，萧鹤川一直保持着沉默。差不多了，他才提醒大哥，2人该回去了。
家里人还等着他们拿银子回去置办东西呢。萧琴便和宋娘子告别，约定好下次有空再来看她。宋娘子牵着女儿的手，一直目送着他们离开自己的视线，才回到帐篷里面。萧鹤川兄弟俩带着20两银子回来了，尽数交给了萧母。家里已经被打扫干净，被褥什么的先凑合着盖2只，等出去买了布回来再缝几床新的被罩。之前在村里的时候，苏二公子前前后后拿了几匹不错的丝绸布料来，萧母打算拿去城里的布庄换成银子，再给家里人置办些新的行头。把别人送的礼物转手卖掉，听起来是有点不太道德，但是非常时期非常手段，他也是没办法，尽量往实惠的方向走。他们现在都是粗人，这么好的料子穿着干活岂不是暴殄天物？晚上，萧父让儿子们出去打了2斤米酒回来，又买了几斤五花肉做红烧肉，杀了1只鸡，煮了足够的糙米饭。今儿个晚上好好庆祝一下搬了新家的喜悦。咱们一家人今年也是遇着了许多大事，但还好咱们呢都平平安安的挺了过来。现在到了冀州府安了家，日后咱们更要努力把日子过好。咱们家人多，有时候难免会有些不称心如意的时候，但是不管是否满意还是对谁有意见，我这当爹的都希望你们能直接提出来，而不是藏着掖着，让误会和不满越来越深，伤了一家人的感情。咱们有问题就想办法解决问题，还是那句话，关关难过关关过，过不了的咱们咬着牙也要过。来，这第一杯咱们爷几个得干了，女眷们随意就好。爷爷你看，我也是男子汉，我也干了。好好，不愧是我的大孙子，有出息。第2杯酒啊，咱们要敬岁岁，他帮着咱们家一路走来，解决了许多麻烦，因为有他的原因，咱们才能顺利的度过这几道难关，把命给保住了。也是因为他的聪慧，早先带着咱们做生意攒了点银子，才能让咱们到了冀州住上这么好的房子，这都是他的功劳，你们是有目共睹，我可没夸大其词啊。爹，我们都看在眼里，弟妹是我们老萧家的福星，有她呢是我们的福气，更是鹤川的福气。您与其和我们说要好好对待4弟妹，还不如和老四说，让他一定要好好对待自己的媳妇儿，不能辜负她，不欺负她才是最要紧的。老三说得好，老四你听见了没？那这一杯我单独敬娘子，日后咱们同舟共济，前路茫茫，望娘子不弃，你扶我青云志，我护你余生喜乐无忧。读过书的就是不一样啊，这张口闭口十分的文艺，给江穗整个都害羞了。等等，就这么碰一下哪行啊？四哥四嫂成亲的时候，因为四哥的缘故，很多规矩都是能省则省了。这交杯酒也是没喝的。今日这么开心的日子，四哥四嫂何不将这杯交杯酒给补上？哼，好个丫头，真会来事儿。小母也跟着起哄。对，兰兰说的对，喝个交杯酒吧，小夫妻2个以后恩恩爱爱，日子甜如蜜。来吧，娘子，不要扫了大家的兴致。萧鹤川催促着，江穗也不别扭，直接端起酒杯勾起他的手腕，2人一瞬间便凑近了不少。2人喝下交杯酒，如同交颈鸳鸯一般，羡煞旁人。实在是太般配了，郎才女貌，天生一对。他激动地拍着小手，其余人也跟着鼓掌拍手。总之这一顿饭吃下来还是很愉快的。娘子，时候不早了，该睡了。你明日一早不是还要和娘他们上街办事吗？夫君，这段时间辛苦了，你看你都瘦了，你也早点睡吧。他这声夫君给萧鹤川整得心一颤，这是江穗第一次这么叫自己。他声音本来就甜美，这夫君2个字从他嘴里说出来，就有点让人骨头发酥的感觉。腹黑的男人因此耳根子纯情的红了起来，但面上依旧保持镇定。江穗很满意他的反应。其实和萧鹤川躺在一张床上，他也不吃亏，老公长得好看，身材也好，说白了他还占便宜了。但是他心里别扭的是，2人是夫妻，萧鹤川是可以名正言顺的和他深入交流的，可是他还没有做好准备，真不是他矫情。萧鹤川勾唇，他其实能看出来江穗在担心什么，刚好他也不想强人所难，他更希望和眼前这个女子细水长流的发展下去，了解她，试着一点点走入她的心。当然了，他也会试着把她完全装进自己的心中，不看他从前付出过的所有，只看他这个人，也足够吸引萧鹤川的注意了。他对他是有好感的，
我以后就叫你岁岁，愿岁岁常安宁，朝朝常相伴。咱们现在已经是夫妻了，从此以后我便会敬你、护你，不会逼迫你做不想做的事情。你也可以完全把我当做你的依靠。你放心，我现在不会对你做什么，咱们慢慢相处，彼此了解以后再说。萧鹤川此刻的语气十分的温柔，他神情认真，态度真诚，江穗很难不心动。真不愧是书中的白月光啊！宁静的夜里，房间里安静的只剩下人的呼吸声，俩人都会有点不习惯。江穗都不知道自己是什么时候睡着的。第二天，江穗要早起和萧母他们上街，所以起得比较早。娘儿四个找了个布庄，直接对掌柜的说明了来意。一位是要买布还是要买成衣？本店也可以帮忙做成衣。掌柜的，我们不是来做衣裳的，我们是来卖布的。萧母把几匹绸缎放在柜台上，掌柜的还是头一次见有人来布庄卖布。这是你们的？掌柜的，实不相瞒，我们是花溪县逃难过来的，那边发生了地震，受灾严重，咱们一家也称得上是家道中落，初来乍到这繁华的冀州府，处处都需要银子打点，我们也是没办法，只能把这绸缎拿出来给卖了，换点银两。他这个理由编得很合理，家道中落，说明以前是有家底的，所以他们有这么好的绸缎也不奇怪。原来如此，这绸缎是好绸缎，市面上值10两银子一匹，但你要是转手卖给我，按照规矩就不能按10两给你，只能9两给你们，毕竟我们也得有点赚头，不是？10两？周氏一听又震惊了，乖乖，一匹布10两，他难以理解。9两就9两，按照您的规矩来就是了。那行，我检查一下，万一有破损可不行，没问题的话就给你们结银子吧。掌柜的仔细检查了3匹绸缎，很是满意，他也痛快的给了银子，一共是27两。拿着这27两，娘儿四个就离开了布庄。这里头的布都是上等布料，他们消费不起，还是去普通的布庄买棉布吧。萧母让2个儿媳还有闺女自己选喜欢的花样和颜色，回去以后她给做，她则是去给家里的几个儿子还有孙子选布。一大家子人，一人办2身新衣，还得买棉花回去。天冷了，不能再穿单衣了，一下子花出去10好几两，萧母也不心疼。东西很多，娘儿四个不好拿，布庄的伙计主动说帮他们送回去，这样也好，省得娘儿几个费劲了。哟，看来这趟出去没少买呀。是啊，这不天气越来越冷了吗？总得给家里添置几件新衣服。布庄伙计见咱们买这么多也不好拿，所以就主动帮咱们给送回来了。这一下啊，咱们娘儿几个可有的忙了，做不完的新衣裳哦。娘，那估计您和二嫂还有兰兰得辛苦一点了，我那针线活说白了是真没眼看，我怕我做出来的衣裳都穿不出去。没事儿没事儿，我们做就行，你就在旁边看着得了。等我呀给你做2套漂亮的罗裙，到时候裙子做好了，咱们再梳个漂亮的发髻。就咱这小模样啊，到了那街上不得羡慕死那些小姑娘们。他对自家这2个儿媳妇的模样那是特别自信的，都是数1数2的。明天我也和你们去呗，我还有力气呢，可能没有你们赚得多，但蚊子胳膊也是肉不是，还能赚点买菜的钱呢。不行，你这腰就别作了，老实在家待着吧。过了年咱们就要重新做生意了，到时候有你忙的。你呀还是先把身体养好再说，别跟着儿子们凑热闹了。是啊爹，码头很累的，我们看久了都有点吃不消，您还是别折腾了。而且这码头也不是天天有活干，没您想的那么好。3兄弟一人上交了200文给萧母，填补家里的中馈，丰富一下伙食，剩下的自己揣着。等开了年以后，这生意做起来，还是婆媳3个加上萧兰兰忙活。贺川呐，你的几个哥哥都已经找到活干了，你娘还有你媳妇儿也准备要继续做生意，那你将来是个啥打算呢？爹，我准备继续读书，走科举入仕。你因为几年前的那场意外耽搁了这几年，都没有好好的摸过书本和写过字了。不是爹不信任你，你单靠自己自学，怕是很难恢复到以前的水平啊。再有2年就又是科举年了，你有没有什么更长远的打算呢？爹说的是，所以儿子准备考入冀州白云书院，在白云书院读2年书，将从前学的都巩固一番，再将后来落下的功课也都尽数补上。这几年
我已经错过了一次科举，不能再错过下一次了。所以趁着这2年埋头苦读，若想快速提升自己，白云书院便是最好的选择。冀州府是上州，许多有名的大儒文人墨客大部分出自白云书院，而且白云书院的仲云先生曾在国子监任司业，乃是正五品的官职，德才兼备，学识渊博。我想拜入他的门下，成为他的学生。听你这么说，这白云书院这么好，那考进去肯定很困难吧？而且这1年下来的束修应该也不便宜，咱们家能负担得起吗？只要能考进去，便不需要束修。白云书院是培养人才的地方，考进去了以后，每个月若是能拿到甲1等，还能有甲银呢。这么好啊！这大城池的格局都已经大成这样了，育人子弟都不需要教束修了。萧河川很正经地嗯了一声，算是回应。也就江穗知道没这么好的事儿，萧河川一定是怕家里人担心，所以才这么说的。这白云书院的束修指定不便宜。怎么了？笑得这么开心，是有什么好事？你今天说要去白云书院，还要拜入仲云先生门下，但你说白云书院不要束修，这我可是不信的。你快老实交代，到底要多少银子？咱们一起想法子，也好早日把束修给凑齐了。的确，我骗了爹娘他们。这白云书院的束修1年要50两银子，数目太大，家里明年还得做生意，那金元宝动不得。所以我想过了，束修的事情我会自行解决。我也是萧家的儿子，哥哥们尚且如此努力干活补贴家用，只为不拖家人后腿，那我亦然。我也不想给家里添太多麻烦，既然是我自己要学，那这束修我也得自己想办法解决。萧河川的三观很正，这一点江穗不得不承认，而且他还很有担当。对于萧河川而言，自己出事这几年，家里人一直照顾他，包容他，还为他花了不少的银子，导致欠了很多账，家里一度揭不开锅。几个哥哥是很委屈的，累活重活全是他们的，还要负责照顾他这个弟弟，没有任何怨言。现在自己已经正常了，还带着前世的记忆，那他没理由还给家里拖后腿。那你想怎么凑这50两？白云书院每年招生在春日，咱们还有几个月，不着急。我这几天打听了一下，冀州文人墨客众多，他们没事便喜欢办一些诗会，冀州城的才子们都能去参加，只要能拿得出一首还算过得去的头名诗，便可以进入诗会。诗会便是斗诗的地方，主家会出题，拔得头筹之人便可获得他们准备的彩头，有现银或者值钱的文房四宝。你真聪明，这都能想得到。娘子也很聪慧，你琢磨出来的酸辣粉在白马镇广受好评，相信铺子一开起来，要不了多久你能赚到无数个50两，我是没法比的。小伙子很会讲话嘛，那就借你吉言了，夫君。在烛火的照射下，江穗柔顺的发丝披散着，随意慵懒地搭在两肩，巴掌大的小脸儿，微红的脸蛋儿，面若桃花。那一对小梨窝里面像是藏着喝不完的甜酒一般。他突然可以理解以前夏朝的时候，那些大人们总约着晚间去看歌舞。他那时候一度觉得女子无趣至极，对他来说都长一样。那些大人还说什么灯下看美人乃是人生的一大乐事，他如今倒是明了了。翌日是个好天气，萧河川出门买书和笔墨，特意找江穗借了2两银子。江穗听他说这个借字的时候，没忍住噗的一声就笑了。2两银子是吧？要收利钱的哦。来日必将千百倍偿还。萧河川来到他前世最爱来的书铺，里面的一切陈设如旧，人也还是那些人。公子需要些什么呀？大庆向来重文轻武，老百姓对于这些读书人几乎都很友善客气。劳烦替我准备2刀白马纸，其余的我自己再看看。像他们这种家境一般的读书人，都是用的比较普通、材质差一些的白马纸。掌柜的见怪不怪，但他态度依旧不错。这店里文房四宝都有，还有不少书籍，他可以自由挑选，注意不要弄坏就行。他正在里面细心挑选，殊不知他的一举一动已经落入了一个人的眼中。就将我放在这里，你们去找个地方藏起来，一会儿在后面跟着就行，让马车先回府。小姐，这样不好吧？您一个人，让你们怎么做就怎么做，是不是几天没挨罚，皮痒了？叶叔的脸色很不好，和他一贯在外人面前温柔淡雅的形象不符。丫鬟们不敢多问，便躲在了不远处的箱子里。叶叔便坐在轮椅上，在这书铺门口一直等着一个人。萧河川买好了书和纸墨，准备回家。
一跨出书铺的门，便一眼看见了他极其不想看见的人，正在用帕子掩着唇咳嗽。原本还算不错的心情瞬间变得阴沉了起来。他面无表情，当作没有看见一样的从他身边路过。公子且慢，我是白云书院院长的独女叶舒，我那2个丫鬟不知道去哪里疯玩了，将我独自扔在了这里，可否劳烦公子将我送回家中，家父必有重谢。听见他这么说话，萧鹤川依旧是目不斜视，眉眼间带着浓浓的厌恶，但背着身子的叶舒并没有看见。他觉得自己这柔弱小白花的模样，加上自己主动报上的家门，应该没有男子能轻易拒绝，尤其是像他这种清寒书生。但他过于自信了，还等着萧鹤川转过身来同自己说话呢。结果身后一点音讯都没有，他艰难地调转过轮椅，才发现人已经走远了，一个字都没有和他说，也不曾为他停留片刻。这一刻，叶舒的表情差点绷不住了，他死死地抓着轮椅扶手，胸膛起伏着，看样子是气得不轻。而萧鹤川出去这么一会儿功夫，就遇到了自己极度讨厌的人，自然也是没什么好脸色的。但是在踏入家门的前一刻，他还是调整了一下自己的情绪和面部表情。回到房间里，江穗正在套新的床罩，这是二嫂周氏刚刚缝好送过来的，原先那床就得洗了，他才刚刚套好，萧鹤川就回来了。需要我帮你吗？不用了，我已经弄好了。你买了什么书啊？江穗回了他一个微笑，然后朝他走去，随意拿起来一本他刚刚放下的书籍，上面写着《24史记》，他下意识就读了出来。穗穗，你识字？哦，这本书我见过。陈金花的女儿江巧巧有一段时间不是和一个秀才来往密切吗？她有天就带了本书回来，就是这本《24史记》。她当时还拿着和我炫耀来着，还告诉我书的名字。我记性好，所以记得。而且我虽然没念过书，但是做了一段时间生意，这前头几个字我还是认识的，只是不会写而已。这本《24史记》是今年才编纂出来的，流通到市面上不过几个月的时间，往前他还在江家的时候，怎么可能会见过？所以他在撒谎。但是萧鹤川并不急着戳穿他，反倒很好奇他的娘子还有多少秘密是自己不知道的。哦，原来如此，那穗穗当真是好记性，这么好的记性，不读点书倒是可惜了。想不想学认字写字，为父教你？萧鹤川腹黑属性爆发，开始挖坑。江穗很直接就答应了，还表现出一副自己很激动和期待的样子。他想，没读过书的人对于知识应该都是无比渴望的吧。当他还在暗自庆幸自己机智的时候，殊不知早就落入了某人的圈套了。好，那既然要学认字和写字的话，首先要会的就是写自己的名字。你过来，我教你写。他先是自己示范了一下，在纸上写出江穗的名字。所谓下笔如有神，他的字很漂亮，很有气势，一笔一画都是一气呵成。这就是你的名字，江穗。夫君的字可真好看。来，我教你。萧兰兰路过门口的时候，看见的就是这么一幕郎才女貌，岁月静好。她轻手轻脚地走了过去，生怕打扰他们。这些江穗都会，但她还要努力表现出一副笨手笨脚的样子，折腾了好一会儿才掌握了握笔的正确姿势。然后萧鹤川就带着他的手开始写，写的是板板正正的正楷。他教江穗笔画的顺序，江穗也听得认真。一开始学不必学我的写法，先把字写端正，等你以后熟练了，便可以自己琢磨一套写法。每个人的字都是有不同的神韵的，自己怎么写最舒适便怎么写，无需刻意模仿。他手把手地教了好几遍，才让江穗自己动手去写一遍。江穗尽量让自己看起来像是个新手，拿笔的姿势也特意偏差了几分。可是有的习惯是下意识就有的，学习书法的时候也会留下一些习惯。他写第一笔的时候，萧鹤川就发现不对劲了，这是长期写毛笔字的人才会有的习惯。尽管小丫头在故意掩饰，他轻笑出声，目露欣赏。逆风起笔，最能得势。穗穗，你真的很有天赋啊。江穗抬头看他，差点没掩饰住眼底的惊讶。他心想，完了，还是露馅了，自己真是关公门前耍大刀啊。但萧鹤川没想拆穿他，他主动终结了这个话题。先练着吧，不着急，等你把自己的名字写顺手了，咱们以后再学别的。见他并没有表现出什么怀疑，以为只是偶然而已，江穗才渐渐地放下心来，一遍又一遍地写着自己的名字，以此来让自己的心得到宁静。
后面的2天，萧鹤川每天都会教他写几个字，从最简单的数字开始。他说江穗以后做生意会用得上。他还把之前自己的书全都给了江穗，让他先从千字文开始学起。江穗面对着上面那些自己本来就认识的字，还要装作一副不认识、虚心讨教的样子，真是苦恼死了。他巴不得赶紧先把铺子的事情给解决好，然后把生意做起来，到时候他就可以一心只忙生意的事情，不用再学认字了。经过萧母这么长时间的忙碌，终于是把一家人的衣裳全都给做好了。一大早，他便让儿媳妇和闺女穿上他给他们做的新衣裙展示一下。裙子是外面一个短的窄袖外衫，里面则是对襟长袍，中间用腰封束住，最能展现女子的腰身和体态。2人手上都还有零花钱，萧母又额外给了他们一些，让他们去街上好好转转，买点自己喜欢吃的东西，珠花什么的。周氏素来不爱出门，也就不跟着他们2个去凑热闹了。姑嫂2个兴致勃勃地商量着要去哪条街上逛，走着走着，萧兰兰突然从袖子里拿出来自己格外珍视的那只紫玉蝴蝶簪。四嫂，你能帮我带上吗？兰兰，你哪来的这簪子？之前萧兰兰没和她说过，所以她并不知道这簪子的存在。于是兰兰便把这簪子背后的事情告诉给她听，她才知道这簪子居然是苏二公子送她的，上头还刻着兰兰的小字。江穗拿着簪子，在她的发髻上面找了个合适的位置，给她戴了上去，整个人的气质立马就不一样了。真好看，很适合你。你真不打算去见见苏二公子吗？他就在冀州府，咱们有他的地址啊。我有克夫命，苏公子的家人瞧不上我的。再者，咱们什么家庭，人家又是什么身份，门不当户不对的，我也不敢高攀。我不想日后处处低人一头。萧兰兰说白了，还是受固化思想的影响，总觉得门当户对很重要，而且她很在意自己这命格之事。她不愿，江穗也没法强求。有缘自会相见，若是无缘的话，便是擦肩而过，也可能会错过。但没想到萧兰兰这缘分来得这么快，一看就是月老提前牵好了线的。说来也是巧，姑嫂2个才上街，准备去首饰铺子看看珠花，正巧苏燕青就在对面的茶楼上。他特意选在了城西，就是为了避免有人暗中监视他。怎么样，找到他们了吗？公子，还是没有他们的消息。听说白马镇那边地震了，咱们收到消息以后就立马过去了。可是等咱们到的时候，整个村子都是一片废墟了，人也几乎走光了。原先的萧家被整个压在了大山下，也没人知道他们一家人是死是活。后来沿着官道一路找，也没有发现他们的行踪，甚至城外难民营都找了个遍，是真的没有见到萧家任意一个人。原来白马镇那边受灾的事情一传到冀州以后，他便派人去找萧家人，确定他们的安危去了。曾先生一家运气好，闹饥荒的时候提前选择来冀州避难，所以逃过了一劫。可如今却失去了萧家的联系。没有消息就是最好的消息，活要见人，死要见尸，给我加派人手，再去续。就算是只有一点点希望，他也不愿意放弃。而且之前他让人去废墟堆里面挖了又挖，并没有找到萧家人，也就说明萧家人没有遇难，而他只是不知道他们的去向而已。世界之大，只要不放弃，他总能找到的。如今难民都一路逃往了冀州，相信萧家人也不例外，只是他的人恰巧没碰上而已。他也不想错过和萧姑娘再次相见的机会，底下的人只能按照二公子的吩咐照做，加派人手去找人。厢房在3楼，视野很好，可以看到底下街道的车水马龙。冷风吹在脸上，让他稍微清醒了许多，郁闷的心情也稍微疏解了一点。此时江穗和萧兰兰正巧从街对面的一家首饰铺子里并排走出来，2人买了几朵价格实惠的小珠花，有说有笑的。也正是这不经意的一眼，让苏燕青一眼就认出了萧兰兰。她虽然换了一身装束，但是那个身影她不会认错。小姑娘、江娘子，快尝尝看，这几道点心都是冀州府的特色，味道很不错的。2位再看看，这竹筒里面有竹签，上面是糕点的名字，有喜欢的便直接点就是了。苏二公子，劳您破费了，这些就够了，不用这么客气的。听闻白马镇发生地震以后，我收到消息便立马派人去了白马镇寻你们一家，但是等我的人到的时候，却不见你们的踪影。后又沿着往冀州方向的官道一路找，还是没能找到你们。又在城外的难民营找了几圈，依旧没能传来好消息。但没想到你们一家已经顺利进入冀州府了。
我们也是运气好，因为后山塌方提前1天晚上搬了出去，把户籍文书还有一些重要的细软都带了出来，才躲过一劫。家园已经成那样了，我们这一大家子也是无处可去，所以便是最早一批来冀州避难的。现在我们已经找到了住处，生活暂时稳定了下来。这不，今日得空了上街走走，没想到居然碰见了苏二公子，真是巧了。是我本来在楼上喝茶，到窗边透气的时候，正好看见2位从对面的首饰铺子出来，我还以为自己看错了，便贸然跟了上来，但好在没有认错。见你们平安，我这也算是放心了。哦对了，可否找个日子，我亲自上门拜访一下，问萧伯父、萧伯母还有几位兄长嫂嫂的安。苏燕青始终记得萧家对自己的救命之恩，救命之恩当涌泉相报。他能做的不多，但萧家已经到了冀州，他是冀州府本地人，算是东道主，理应上门拜访。苏二公子讲礼貌，江穗也不好拒绝，便答应了下来。江穗想着要不要给兰兰还有苏二公子留点单独的空间说说话，自己回避一下。萧兰兰思想传统，可对他来说心随人动，那便要主动试一试。对了，兰兰，我还答应要给二嫂买些漂亮的丝线和方巾回去，你先和二公子聊着，我去就来。江穗是真的答应了周氏要去给他买丝线和方巾的，他直奔着女红铺子去的。而茶楼内，萧姑娘，你今天很好看，我还是第一次见你穿罗裙呢，这个颜色很衬你。我也是第一次穿，以前村子里要做许多农活，所以穿罗裙不太方便。村子里的姑娘都是穿短褂的。冀州府地大物博，人杰地灵，这里的人也很讲究。我娘说入乡随俗嘛，大家怎么穿，我们便怎么穿。是，不过萧姑娘天生丽质，怎么样都是好看的。哦对了，我送姑娘的簪子，姑娘可还喜欢？喜欢。这簪子我也是第一次戴，都没有来得及照照铜镜看一看，让你见笑了。苏燕青听见了自己想要听见的话，心里也是雀跃的不行。苏燕青似乎酷爱穿白色的衣裳，她本人也很适合这个颜色，怎么瞧都是俊朗的。两人之间的粉红泡泡直线上升。江穗回来的时候，在门口就听见两人有说有笑，很是投机。果然心随人动，中意的男子到了自己的面前，那些理智的话语就都抛之脑后了。江穗也不想打扰他们，但是两人出来也有这么久了，该回去了，免得萧母记挂着。今日准备不周，便不同你们上门叨扰了。过2日，我再亲自带着礼品上门拜访，烦请江娘子和萧夫人打声招呼。当然，不过苏二公子，我可是有言在先，您来拜访可以，但千万别破费带太多的礼品，吃的喝的我们便厚脸皮收下了。至于其他的，还请斟酌。那我可得趁着这2日，好好把这冀州府好吃的玩意儿搜罗搜罗，不然都不好意思上门拜访了。萧兰兰见他笑，心里就控制不住的狂跳。他们姑嫂2人坐在马车上，这马车里面处处透露着精致淡雅，里面的丝丝木质香味是苏燕青身上自带的，这木质香气是出自她惯用的檀香，让人心里闻着便觉得安心。苏二公子真是有心了，大老远的费尽心力的派人来找我们，咱们到了冀州也不说主动去找人报个平安，倒是咱们的不是了。娘，话可不能这么说，咱们也没提前知道苏二公子会这么记挂咱们呀。再说了，我们不去报平安，那也是本着不打扰的缘故。咱们2家的家世差距摆在那里，太殷勤了，反而有攀关系的嫌疑。咱们当初救他是因为他的身份，日后能结个善缘，落个人情。可这人情也不能在日复一日的麻烦里消磨了干净，不是？江穗觉得这2者之间不冲突，人情自然是要留到万不得已的时候再用才是。萧兰兰进门之前就把头上的簪子给取了下来，没让萧母看见。江穗知道了也没有说什么，萧兰兰自有她的道理。萧鹤川一直在房间里教狗蛋功课，狗蛋到了冀州要上私塾也得等年后了，而线下最好的夫子就是知识渊博的萧鹤川了。他可是活了2辈子的人，位极人臣，这知识的储备量已经堪比一国大学士了。他讲的课通俗易懂，知识点也很精湛，短短几日对于狗蛋来说是不小的提升。江穗很贴心的拿了盘子给他们装了糕点，还泡了茶过来。毕竟狗蛋是小孩子，看见这么多色香味俱全的小吃，一下子就被吸引了全部的注意力。默写完刚刚的诗才能吃，一个字都不能错，然后在我刚刚讲过的这首诗的释义说一遍。萧鹤川不仅是名师，也是严师。这小叔叔正常了以后，身上自带一股不怒自威的气势，狗蛋是怕的，他说的话不敢不从。江穗悄悄地努努嘴，心想
还好自己不用天天听他讲课，这教导主任的气质，他也怕呀。但小丫头的小表情都逃不过萧鹤川的眼睛。穗穗，你的千字文学到第几页了？江穗心里咯噔一下，他露出一个尴尬而不失礼貌的微笑，然后立马转移话题，把偶遇苏燕青的事情给搬了出来。萧鹤川在听见苏燕青这个名字以后，思索了一下，穗穗不提，他倒是差点忘了他这号人物了。上辈子在冀州2年多，有过几面之缘。苏二公子乃是季善堂苏无病老先生最看重的孙儿，有意将季善堂托之。上一世萧鹤川和苏燕青相见过几次，也有过攀谈，话里行间能感觉到这苏二公子是个品性极佳的人。但上辈子这个时候，苏燕青已经断了一条腿，身子极差，是个病秧子，终日汤药不离，只能坐在轮椅上度日。他这遭遇和上辈子的兰兰一样，所以萧鹤川那会儿对苏二公子有种下意识的惋惜之情，觉得天道不公，总是让真正有能力的好人受灾受难。后面只听说季善堂的苏无病老先生故去以后，大公子苏彦礼顺理成章地掌了大权。至于苏燕青母子后面的遭遇，他就不知道了。萧鹤川高中以后就再也没回过冀州，但用脚趾头想都知道好不到哪里去。这些豪门里面的尔虞我诈就没有简单的。苏彦礼的出身和早期不被重视，造就了他阴狠的性子。他掌权以后，苏燕青母子还能得到善终吗？也就是说，上辈子苏燕青摔下了山崖，但是没有遇到救他的人，虽然留住了一条命，但也差不多废了，想来和那位大公子脱不了关系。而这辈子因为穗穗，很多事情还有很多人的命运都发生了改变，都朝着好的轨迹走了。他还真是个福星，走到哪里便把福运带到哪里。萧鹤川心想，此女得之我幸。苏二公子之前在咱们家暂住了一段时间，那会儿我虽有头脑有所欠缺，但如今想来，他的言行举止都能看出此人品性俱佳，可以交之。狗蛋儿也没有偷懒，按时完成了小叔交代的功课，终于可以光明正大的享用美味的点心了。哎呀，慢点吃，狗蛋儿，不够奶奶那儿还有呢。小婶婶，以后能不能不叫我狗蛋儿了，叫我小远吧？小屁孩小年纪已经知道羞了。以前在村里的孩子们几乎都有个这样的贱名，所以他不在乎。现在到了大城池里，受耳濡目染，他觉得狗蛋儿这个名字有些不合适了。江穗被他这一本正经的小大人模样整得笑出声来，声音软软的，和他的人一样甜甜的。小婶婶你别笑，一会儿我会和爷爷奶奶他们都说一遍，反正以后不许叫我狗蛋儿了。好好好，不叫狗蛋儿了，以后叫你远哥，可好？远哥用力地点了一下脑袋。小叔，我去找奶奶了。去吧，晚上记得再把今天学过的诗默写2遍交给我再睡。萧鹤川把自己的严厉贯穿到底。好在远哥是个爱学习的，他没觉得小叔布置的课业有点多。苏燕青是在2日后上门的，他那天偶遇了萧兰兰，回去以后便和他母亲说了一嘴。苏夫人听说他要来拜访恩人一家，表示支持，要亲自张罗礼品让他带着上门。可苏燕青拒绝了，他谨记江穗说的，不要带太贵重的东西。他也明白他们一家是不想有负担。苏夫人因此倒是对这位素未谋面的江小娘子高看了一眼，换做一些势利的人，巴不得别人能多给点好东西呢。去了以后啊，替我好好谢谢萧家一家人，我也会在冀州府最好的酒楼订上一桌好酒好菜，作为东道主好好招待他们一家。届时啊，务必请他们一家赏脸来一趟。苏夫人之所以这么做，一来她这身份是万万放不下身段去城西登门的，但是对于人家一家救命恩人，她请人家上门也不合适，显得自己端架子，所以她就只能在外面设宴款待了。母亲，既然要好好感谢人家，便要拿出点诚意来。不过这是儿子的恩情，无需劳烦您替我操持，设宴款待一事便作罢吧。既然母亲放不下架子亲自登门，又何必这么大费周章呢？好了，时候不早了，你先回去吧。这事儿啊，你回来咱们再说。他把苏燕青打发走，有些无奈地坐在椅子上。这时候身边的嬷嬷突然来了，手里拿着一卷画轴。夫人，您瞧瞧这画。他把画轴展开给苏夫人看，上面赫然画着的是萧兰兰的画像。
这是哪家姑娘啊？这画哪来的？是二公子院子里的洒扫丫鬟小何给二公子打扫书房的时候，在他的书桌上看见的。您不是一直闹心二公子婚事吗？小何又是咱们派过去的。二公子不让丫鬟们进书房和卧房，他身边2个小厮又是滴水不漏的。这不是这2日忙着帮公子到处搜罗新鲜吃食吗？就没太在意院里的事情。小何这才寻得机会去书房打扫一下，就看到了这画像，他便趁着公子外出拿了过来。您过目。咱们冀州有这么位人物吗？是哪家闺秀？没有，冀州和咱们门当户对的人家里头全我这画像上的姑娘。去查看看二公子近段时日都和谁走得近，在做些什么。查不到就去找听竹旁敲侧击。听竹是苏燕青的心腹，可他是家生子，他爹娘也在苏府做事，到时候只需要威胁一番，那小崽子肯定能吐出点啥来。知道了，夫人，老奴会办好事的。悄悄的，别惊动二公子，把话给他原封不动放回去。他这孩子心思细，容易想多。苏夫人自从苏老爷故去以后，便一门心思培养儿子，把所有的注意力都放在儿子身上了。苏燕青丝毫不知道他母亲在后面调查他，他现在满心满眼只想快点到萧家。哎呀，原来是苏二公子来了，快快请进。孩子他爹，兰兰岁岁，苏二公子来了，快出来。萧母这一嗓子吼的还是那熟悉的配方，苏燕青倍感温馨。她只有在萧家的时候才会有这种感觉，没那么多的规矩，没有那么多的束缚。苏燕青这回上门真的是除了吃喝的东西，再没带什么贵重物品，金银珠宝、绫罗绸缎都没有准备。但是这些吃的喝的也不便宜。除此之外，苏燕青还准备了一套文房四宝，2支狼毫笔、1方徽墨、几刀宣纸，是单独送给萧鹤川的。那天听兰兰和他提了一嘴，说是四哥已经恢复正常了，现在重拾笔墨准备科考，还要进白云书院，所以他想来想去，还是准备了一套文房四宝。萧鹤川是识货的，但是他对此并没有说过多的客气话，而是坦然地去接下了这套文房四宝，并表示谢意。吃点心，我们刚到冀州落脚，家里没什么好东西，是我们招待不周了。萧伯父哪里的话，晚辈上门拜访不拘这些小节，而且晚辈也很是想念大家，尤其是想念萧伯母的手艺，还有萧家的温馨，还请萧伯父不要嫌弃我叨扰才是。哈哈，你只要想吃你萧伯母做的饭菜了，你就随时上门即可，提前找人告知我们一声，我们也做好准备买菜杀鸡。下次啊，记得叫上曾先生，我记得曾先生最喜欢吃我小儿媳做的红烧肉了。我已经和曾师叔说过了，不过他近日有些忙，所以没和我一起来。但他说了，下次一定亲自上门拜访。你们都是白马镇人士，曾先生对你们有亲切感。苏燕青早就和曾先生打过招呼了，曾先生听说萧家人都平安，也是很高兴的。他一开始来到冀州是为了避饥荒，但没想到阴差阳错的避开了灭顶之灾。如今白马镇是回不去了，他在冀州落脚，如今也不再行医了，但也得有别的营生来养家糊口。最近曾先生也在捣鼓着要开个小茶楼，忙着在看铺面地段。他的茶楼要开在城东富人区，估计要花不少的银子，还要雇人装修啥的，最近忙得脱不开身。曾先生是个好人呐，好人一生平安，听闻他安全无虞，我们也就放心了。萧父虽然只和曾先生一面之缘，但听说人家可是正骨高手，而且看面相就是个正义之士。萧兰兰送完茶水点心就去厨房帮忙了，但是江穗不让她进厨房，还调侃她：今日打扮的这般娇艳，还是别进厨房了，小仙女怎么能沾染烟火气呢？我在外面也插不上话，什么都不做，我总不能傻站着吧？那一会儿娘回来了，你就负责在檐下摘菜吧。反正江穗是挺想给萧兰兰撮合一下的，还是那句话，人生莫要留有遗憾。很快萧母也回来了，买了鱼，买了鸭子，买了五花肉，还买了几斤羊肉呢，盛得挺丰盛。苏燕青说想吃酸辣粉，还说要多放点辣椒，那萧母肯定满足啊。之前他在仙鹤村，因为身体的原因，吃啥都要清淡。每次曾先生当着他的面吃酸辣粉，看着就感觉香，所以他一直惦记着要吃碗酸辣鲜香的酸辣粉才行。萧兰兰在檐下摘菜，他每每抬头，总能发现苏燕青也在悄悄地看自己。
萧鹤川都看在眼里。听闻苏兄也曾是白马书院的学生，拜在冀州书法大家聂先生的门下，在下对于书法也颇为喜爱，不知可否见识一下苏兄的字，还请赐教。自教确实不敢当，可以献丑一番。面对萧鹤川的邀请，苏燕青断然不会拒绝。桌上还放着萧鹤川写的字，笔锋凌厉，笔法自成一派，龙飞凤舞。鹤川真是谦虚了，你这字写的比我强太多。我虽然是聂先生的学生，但是也只学到了他的皮毛而已。如今看到鹤川的字，我都不敢炫技了。千人千面，每个人的字亦有所不同，你我是互相讨教，何必自谦？听他们文人说话，那真是挺费劲的，一个个文绉绉的，江穗想想就觉得累得慌。苏燕青随便写了几个字，他的字没有萧鹤川的张扬，但也很有特色，属于委婉派。由此也可以看出，他这个人与人相处多以友善为主，是个不愿意露锋芒的人。也恰因如此，上一世的苏燕青才会被他的长兄整成那样的下场。如今他得岁岁相救，但愿他能看清小人面目，做出防范，将属于自己的一切牢牢攥在手心。苏兄写的一手好字，在下佩服。与鹤川是没法比的。我之前在村子里听人说，你从小便天赋卓绝，学什么都快。如今到了冀州，也是有意去考取白云书院，成为里面的学生。日后若有需要帮忙的地方，千万别和我客气。我父亲留下许多古籍孤本，存放于书房之中，日久积灰，你可随时借阅。这感情好啊，萧鹤川喜欢。古籍孤本，市面上是买不到的。我这人脸皮厚，便不同你客气了。好，下次来我一定给你带上几本。苏燕青心想，太好了，下次又有理由上门了。今天天气好，便在院子里摆了一桌，红烧肉、姜丝鸭、小鸡炖蘑菇、红烧鱼、羊肉汤、煎鸡蛋、炒青菜，一坛子好酒，还有几碗豪华酸辣粉，香的嘞。燕青啊，我以后就不叫你苏二公子了，见外。你呀，可别觉得老婆子我唐突了你。不管你什么时候想吃伯母做的饭，你就随时过来，想吃什么给你做什么，吃得饱饱的。多谢伯母，只是要辛苦您了。对了，小二嫂嫂，我已经和秦叔叔打过招呼了，您得空去一趟冀州的积善堂，他再给您好好诊诊，看看您身体调养得如何了。想来从白马镇一路奔波至冀州府，路上很是坎坷，生活上也难免潦草，您这情况也必要仔细再仔细。如今天冷，平日里还是少碰冷水为好，夜里注意保暖。哎呦，那真是劳您费心了，我都不知道该如何回报您了。苏某不求回报，都是举手之劳而已。这新戏也是苏燕青的一大亮点。其实今天苏燕青来了，萧母倒是有些事情想求他帮帮忙，是关于宋娘子的。现在宋娘子带着孩子日日在城外的难民营，这都多少天了，官府还一直把城门口守得这么严，不易进不易出的。外面那个情形，日日吃不饱穿不暖的，大人倒是可以忍耐，可孩子毕竟还小。一路走来，萧母对宋娘子的为人是认可的，就想着苏燕青能不能帮帮忙，把人先弄进城里。可是苏燕青和宋娘子毕竟是八竿子都打不着，他内心也实在是纠结该不该说出口。就在这个时候，萧秦三兄弟居然回来了。码头上今日货少，所以就早点回来了。他们见苏燕青来了，也是十分惊喜，表示欢迎。三兄弟一回来，院子里就热闹了起来，大家挤了挤，坐下来吃饭，席间相谈甚欢。苏燕青在萧家待了一上午，到了下午便准备离开了。临走前，萧秦还是咬牙追了出去。他也知道自己这么去求人家，为了一个不相干的人出力不合适，可是他也是见宋娘子实在是可怜，想要帮她。苏燕青既然知道了这事儿，他当然是要管的，当即便对萧秦承诺，城门口那边他会去找人疏通，再安排人把宋娘子母女接进城里。至于进城以后的去向和怎么生活，便不归他管了。萧秦见苏燕青答应下来，想到宋娘子马上就能脱离苦海，他可算是能放心了。苏二公子出面，想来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只是萧母犹豫了这么久，最终还是没有选择和苏燕青开口。没想到他大儿子却开了口去求人了，他也由此看出了大儿子对宋娘子的心意。他这大儿子怕是瞧上宋娘子了。宋娘子啊，你这是做什么？犯不着的。你们是我宋婉的救命恩人，没有你们，我宋婉还有女儿旭旭活不到如今。这个头，我们该磕。
我一辈子记得各位的好，以后不论我是什么样，只要你们说一声，就是上刀山下火海也愿意。你这话可严重了，我们也是可怜你。或许你不爱听这话。往后你要把日子好好的过下去，再把女儿平安的抚养长大，好好培养才是最重要的，对不对？萧家人不图他回报什么，而且眼下似乎是他们家的大儿子对人家有意思呢。说句实话，宋娘子不差，和萧晴很相配，俩人都是丧偶，一个育有一子，一个育有一女，凑在一起还儿女双全了。宋娘子，你今夜就好好休息一晚上，把自己的气血养回来，先踏实在我房里住着。萧河川一直在角落里待着，也没有插话。这时候他反倒插了一句话：要不今夜我先和三哥睡，兰兰和碎碎睡，把床铺留给宋娘子母女，太挤了反而休息不好。客川说的对，兰兰去和碎碎睡，宋娘子啊，你今天晚上带着旭旭好好睡一觉，其余的你就别操心啦。宋娘子点头，但她后来躺在床上也没有立马睡着，孩子已经睡得很沉了，她却心事重重，手里一直攥着那个玉镯子，思前想后，终于是打定了主意。第二天天一亮，她便来敲了江穗的门。宋姐姐，你怎么不多睡会儿啊？兰兰、碎碎，你们能不能陪我出去一趟？我想去办点事儿。旭旭还在睡着，一时半会儿不会醒来。我们早去早回。你要去做什么？我准备把我娘留给我的镯子给当了，换点银子，带着旭旭找个住处先住下，先解决我们娘俩的温饱。要是有多余的银钱，我准备重拾从前的活计，在街上摆摊儿，卖点花头绳和璎珞和络子卖，维持生计。我左右也只需要养活自己和旭旭，日子清贫些无妨。总之，我不愿再继续给你们添麻烦了。可是镯子是你娘留给你唯一的念想了，要是当掉，你当真舍得吗？不舍得又如何？逝者已逝，但活着的人总要继续生活下去。我如今身无长物，总不能一直赖在你们这里白吃白喝，我做不到。所以我想了许久，当掉镯子去换银钱，重新开始新的日子。那个当铺是分活当和死当的，死当的话就等于把镯子卖给当铺了，能得到更多的银钱，但是镯子以后可就拿不回来了。活当的话就是把镯子抵押给当铺，他付给咱们相应价值的银钱，但是要收利息，规定的时间到了，要是没能拿钱去赎回来，这镯子也就要不回了，但是利息还是要给的。宋姐姐，你完全可以选择活当呀，钱也有了，镯子还能赎回来，何乐不为呢？江穗真是一语惊醒梦中人呢。一瞬间，宋娘子的眼里都有光了。于是三人简单收拾了一下，和萧母打了个招呼，便出门去了，直奔当铺而去。三人来到当铺，这里恰巧刚刚开门。哟，几位挺早啊，当点什么？活当还是死当？我们活当。行，先把东西给我看看，我瞅瞅值个什么价。掌柜要先验货。2刻钟以后，三人出来了，镯子已经被抵押了出去。宋娘子拿镯子和当铺抵押了30两，签了1年的契约，1年是5两的利息。要是逾期没来赎走的话，这镯子便不予退还了。有了银子在手，江穗便问他接下来的打算。宋娘子打算先找个住处，不用太大，有间房，有个做饭的地方就行了，应该不会太贵。他现在有几十两在手，暂时生活不成问题了。江穗和萧兰兰准备今天陪宋娘子去找房子，还是去牙行找上次的小哥。而萧家这里，旭旭醒来以后没有看见娘亲，也没哭没闹。远哥见妹妹来了，跑回房间里把自己偷偷藏的小点心拿出来给妹妹吃。谢谢狗蛋哥哥。旭旭，你不能叫我狗蛋哥哥，你以后就叫我哥哥吧，叫狗蛋多难听啊。知道了哥哥。远哥终于是满意的笑了，并催促旭旭快吃点心。但是旭旭想留着和娘亲一起吃。马上就要吃早饭了，点心等会儿再吃好不好？旭旭点头，乖乖的把点心交了出来。周氏看见这么可爱的小娃娃，心都萌化了。他觉得自己要是能有个这么乖巧的女儿就好了。之后宋娘子回来了，把自己拿镯子活当的事情告诉大家，当场又拿出2两银子出来给萧母，说是这几日的住宿费和伙食费。萧母不肯要，她却要硬塞，还说自己白天要去找住处，
旭旭带在身边不方便，劳烦他帮着看会儿。原本是江穗和萧兰兰陪着他去的，但是萧琴一听说他要去找住处，我陪你去吧，宋娘子，我还可以护着你呢。不用了，萧大哥，兰兰和穗穗会陪我的。宋娘子不太好意思和他独处，机灵如江穗，她早看出来大哥对宋娘子的心意了，只是大哥还不自知呢，就一个劲儿的想对人家好。俩人也登对，要是能凑在一起过日子也是不错的。既然大哥要表现，他怎么能不支持他呢？对了，宋姐姐，我可能不能陪你去找住处了，我忘了我昨天答应贺川要陪他出门的，所以我就不能陪你了。四嫂，我怎么没听你说过啊？江穗在桌子上拧了一把他腰间的肉肉，轻轻一下，有点痛又有点痒痒的，搞得他音调都变了。他这才反应过来。对了，我也有事不能去，我还有一大堆衣裳没洗呢。要不宋姐姐，你就让我大哥陪着你去吧，我在家帮你看着旭旭，可好？宋娘子也不傻，她知道他们是有意在撮合自己和萧琴，但是她没拒绝，那就说明流水有意，落花也有情。那好吧，我对冀州府城不熟，那便麻烦萧大哥了。萧母差点没绷住笑，她在心里暗笑，自己的女儿和媳妇也太机灵了吧。早饭过后，萧琴就陪着宋娘子出去找住处去了，而江穗也不知道干点啥，刚刚他就是随便扯了个理由而已，但没想到萧鹤川当真了。不是要陪我出门吗？走吧。你真要出门啊？我那是说着玩的，想给大哥留点表现的机会。那既然要演戏，何不演得逼真一点？我知道冀州有个戏班子特别出名，今日有戏法表演，你想不想去看？他没当真，萧鹤川当真了，这事儿闹的。不过他说去看戏，江穗还没有见过古代的戏班子是什么样呢，这可是传统文化，正儿八经的国粹呀。切！于是俩人肩并肩的出了门。萧兰兰见状也想去凑热闹，正打算追上去问他们去干嘛，结果旭旭拉了拉他的袖子，努力的仰着脑袋问他：兰兰姑姑，我娘亲什么时候回来呀？得，他把这茬给忘了，自己答应宋姐姐要照顾旭旭的。娘亲很快就回来了，姑姑带你去吃糖葫芦，好不好？好，那给哥哥也买。会给哥哥买的，咱们走吧。兰兰怎么会忘了自己的大侄子呢？她牵着小旭旭的手便出了家门。一大一小的两个人从后面看十分有爱，但殊不知这一幕却被有心人看在了眼里。苏府内，出去打探消息的人回来和苏夫人身边的嬷嬷回信，俩人在侧门嘀嘀咕咕了好一会儿，嬷嬷的脸色十分不好看。小厮走后，他片刻不敢耽误的去找苏夫人交差去了。夫人，那画像上的女子，咱们的人打听到了，是谁？什么来头？快说清楚。相对于苏夫人而言，任何事情都没有自己的儿子重要。她以后的儿媳妇，不说家世一定要比自己好，至少也不能太差了吧。日后这么大的家业要交托于她，她琴棋书画、诗词歌赋，总得有几样擅长的吧。样貌倒是过得去，日后带出去也有面子。还有这女德、女戒、女训、妇容之类的书籍也必须熟读。嬷嬷叹了口气，苏夫人看她这为难的样子，估计这姑娘不是什么上得台面的人。苏夫人的脸色更加难看了。别支支吾吾的，快说。夫人，二公子那画像上的姑娘便是救他的那萧家的小女儿。这萧家人都是泥腿子出身，家里4个兄弟，就这么一个女儿。如今逃难到冀州府，在城西租了个院子，一大家子人挤在那小院子里，看着是真寒酸。而且今儿个早上，咱们的人还看见那萧姑娘牵着个2、3岁的小妮儿，一大一小，长得还有点像嘞。哎呀，我琢磨着，这乡下人家里的姑娘，那都是13、14岁就嫁人了。咱们二公子，该不会是瞧上个寡妇吧？好个狐狸精，当真是好算计！上这救了我儿一命，如今瞧上咱们苏家的家世了，打着心眼想要勾搭我儿子，做那飞上枝头变凤凰的美梦。一开始我听燕青说，他们家不要财物，也不要银票，我还当他们一家子是出淤泥而不染的圣人呢。没想到是想要的更多啊！好，我断然是不会让他们得逞的。去，把二公子叫回来。
苏燕青正在积善堂看账册呢，就被着急忙慌地喊回了家里，说是他母亲在家里发了好大的脾气。他苦恼扶额，感觉自己回去又得挨无名怒火了，但是他还不知道，这一次可不是一般的怒火。回到苏府，只见他母亲脸色极差地坐在主位上，见他回来，居然一副恨铁不成钢的模样。母亲大人，这又是谁惹您不高兴了？谁？除了你还能有谁？母亲，儿子当真是一头雾水，不如您让我死个明白。呸呸呸！什么死不死的，不许说这个字儿。苏夫人可听不得这个死字，尤其是和自己的儿子相关的。于是苏夫人使了个眼色，让嬷嬷把今天早上打听到的消息再次当着苏燕青的面说了一回。简直是无稽之谈。刘嬷嬷，您当真是年纪大了，不适合伺候人了，什么歪曲事实的话你都说得出来，可是唯恐天下不乱。苏燕青凌厉地看向嚼舌根的刘嬷嬷，刘嬷嬷吓得立马跪在了地上，十分慌乱。她是苏夫人身边的老人，也是心腹。燕青，你这说的什么话？刘嬷嬷从小看着你长大的，你怎么能这么说她？她也是为了你好。为了我好，为了我好，就应该空口白牙，歪曲事实，去随意污蔑一个姑娘的心欲吗？萧姑娘固然家世比不了咱们苏家，可人家也是正儿八经读过书，能识文断字的金牌姑娘，知书识礼，如何就变成你们口中的寡妇了？她未曾嫁人，待字闺中，母亲却在没有弄清楚事实的情况下，纵容底下人妄自菲薄，污人清誉。且不提萧姑娘乃是我的救命恩人，就算她与我是泛泛之交，我也是要替她抱不平的。还有，我说过，我的书房除了我身边的听塾、听墨可以进去以外，其余人不可擅自进入。母亲为何还要安排人去窥探？看来我那院子里是时候该彻底清理一番了，连洒扫的丫鬟都不能再留了。原来母亲今天是为了这事才发的脾气，我当时为何呢？此事我没什么好解释的。母亲既然一直忧心我对婚事不上心，如今我也上心了，您可以放心了。你给我站那儿！什么叫我可以放心了？你是承认了你对那个萧姑娘有意思了是吧？但是我告诉你，以后你的正室娘子必须是与咱们苏家门当户对的大家闺秀才行。萧家是对你有恩不错，但这并不代表他们就可以拿自己的女儿来攀高枝了。就算她是待字闺中的清白姑娘，可她也配不上你。他们家与咱们家只能是有恩，但不能是联姻。她这样的出身，凭什么当咱们苏家未来的主母？她识文断字又如何？琴棋书画诗词歌赋，她哪样精通？下得厨房，却上不得厅堂。空有皮囊之人，当个花瓶看看也就足够了。母亲，我没想到您居然是这样想的。您也是女子，但却因为自己家世好，所以便能够高高在上，理所应当的瞧不起人。且不说如今只是我单恋人家萧姑娘，人家也并未有攀咱们家高枝的意思。但您今日这番话，我也得向您表个态。您中意哪家的闺秀，您便自己去，我是不会娶的，我绝不将就。苏燕青的态度还从未如此强硬过，她今天也是再一次对自己的母亲有了清晰的认知。她不明白，在外人眼里，她母亲各方面都滴水不漏，都说她知书达理、秀外慧中，堪为女子典范，但没想到她却如此的庸俗，永远要把门当户对挂在嘴边。她当初也是与父亲情投意合，只不过她运气好，有一个不错的家世，所以才能与父亲没有阻碍，水到渠成。可当初的她若是站在如今萧姑娘的位置，她今日还能说出那样一番话吗？苏夫人同样被气得不轻，她儿子平日里那么温柔孝顺，今日居然为了一个外人对自己说出这么多大逆不道的话来，她捂着胸口，气得半天说不出一个字来。刘嬷嬷见二公子走了，才连忙爬起来去安抚夫人。哎呀，夫人，莫气坏了自己的身子。刘嬷嬷，燕青这是咋了？她怎么能这么说我？这么多年，我做什么，难道不都是为了她好吗？如今她却因为一个外人与我置气，还反过来说教我。那只能说，这位萧姑娘当真是好手段，把咱们二公子都迷得失了心窍了。这个刘嬷嬷还在拱火。哼，她休想！我是绝对不会容许她嫁到咱们苏家的。如今才哪儿到哪儿啊，就能挑拨我们母子关系了。日后要是真的进了门，怕是要翻了天去了。苏夫人气呼呼地想着，看来自己要找个时间会会那个萧姑娘了，看看她到底是何方妖孽。而苏燕青呢，她回到了自己的院子里，直接处置了那几个洒扫丫鬟，把他们赶出了自己的院落，以后再不允许踏足。她又叫来了听竹和听墨，质问他们为什么要把萧姑娘的事情告诉给刘嬷嬷知道。
听竹听墨跪在地上，十分委屈。公子，我们也是被迫的，你也知道，我和听墨是家生子，咱们爹娘都在府里做事，他们在后厨本来也管不着前院的事情，可是每回夫人想要打听点您的事情，就只能来找我们，我们也不想的，但是我们不说，爹娘就得遭罪挨板子。公子，说到底都是我们的错，要打要罚，我们也认了。苏燕青虽然生气，但是也能理解听竹听墨的难处，找他们问罪也没什么用，他俩都是跟着自己长大的，对自己不会有二心。但是鉴于他母亲的这种行为，他一定要想办法解决，彻底杜绝。于是他便直接下了命令，把听竹听墨的爹娘寻了个由头，送到祖父府上伺候去了，远离苏府。这样一来，他母亲以后就没办法拿他们胁迫听竹听墨了。他也已经受够了自己母亲的掌控欲，这么做也是在公然的抗议，表明自己的态度。对不住啊，姑娘，我刚刚只顾着和旁人说些无用的废话了，就是没注意到你，没把你撞疼吧？对不起，对不起，我刚刚也没有注意到后面来的人，不小心撞到你了。你有没有事啊？我没事，我没事，我骨头硬，不怕痛的。萧鹤川见到对面这俩人，心下了然，这两位来头可不小，一个是皇亲贵族，一个是名门望族，都是京都来的大人物。他上辈子还和他们交情匪浅呢。面前这位男子，甚至算是他为数不多可以交心的人和好友，如今撞了个面对面，还得装作不熟不认识的样子，当真是为难他了。美人儿，你笑起来可真好看。美人儿，你身上香香的，我也好喜欢。既然如此，咱们也是缘分使然，不如认识一下，交个朋友。我叫夏婉宁，晚风徐来，肤若凝脂。你呢？听见夏婉宁这个名字，江穗也不困了，立马来了精神。这不是女主的名字吗？他今天居然阴差阳错的碰见了原书的女主夏婉宁，那他旁边这位，那就是男主贺连景了。巧了，江穗这人没什么爱好，就喜欢抱大腿，这么大的腿，那不抱白不抱，反正跟着男女主混，肯定不会有错。好呀，我叫江穗，岁岁长安宁。夏婉宁表示被磕到了，刚刚在楼上他就注意到了江穗，当时他还和贺连景说楼下有对小夫妻，看着真是登对呢。虽然贺连景总是一副死鱼脸，万事漠不关心的样子。你的名字可真好听，现在还早，要是不介意的话，我请你吃好吃的吧。江穗见状，回头又看了一眼萧鹤川，萧鹤川点头，示意他可以去。他知道夏婉宁是个好人，所以不担心他会对江穗造成什么不好的影响。于是四人辗转去了一家酒楼，夏婉宁弄了个雅间，点了一桌子的好菜。等上菜的间隙，他们开始聊天。江穗却在想着，第一次认识就让人这么破费，来这么好的酒楼，那他日后怎么还得起这个人情呢？总不能请他吃碗酸辣粉吧？以他现在的财力，搞不起高消费啊。你也喜欢听戏吗？夏婉宁此刻已经把面巾摘了下来，托着腮问江穗。江穗这么近距离地观看到了女主夏婉宁的美貌，她不愧是作者笔下的第一美人呢，这颜值无可挑剔。那些寻常的闺秀和她站在一起，显得死气沉沉。怪不得这高岭之花贺连景后来会爱她爱得深入骨髓。夏婉宁是嫡出，却被继母陷害送往庄子长大。她回京以后，便用自己的雷霆手段在京都大展风采，斗倒恶毒继母和恶毒女配，整顿名媛圈，肃清家风后宅，后母仪天下。江穗自认为自己这条咸鱼是和人家没法比的。我还行吧，就是觉得这戏的内容有些千篇一律了，传导的都是一些贬低女子、抬高男子的思想。我就觉得女子为什么不能独当一面呢？谁说女子不如男？哦，英雄所见略同，怪不得我第一眼就这么喜欢你呢。你这个朋友，我交定了。萧鹤川和贺连景坐在一边也不说话，光听他俩说了。雅间里有个棋盘，贺连景见萧鹤川这气质，应该是个读书人。会下棋吗？要不要对弈2局啊？现在俩人连对方叫什么名字都不知道。萧鹤川上辈子经常和他下棋，势均力敌的那种。既然今生提前相遇了，那其实也没什么不好。略懂一些，请吧。于是两个男的开始面对面坐在一起下起了棋来。
我姓贺，单名一个景字，兄台贵姓啊？贺连景在外比较低调，贺连是国姓，他只能这么介绍自己了。免贵姓萧，名贺川。萧贺川也是简洁明了。贺连景就喜欢和话少的人相处，他感觉萧贺川这人应该是个聪明人。很快他的猜测得到了证实。眼前这位兄台很谦虚啊，他这棋艺可不算是略懂一些。贺连景在京都下棋可以说没有对手，但没想到他居然在冀州碰见了能和自己打成平手的人。人生能碰见一个真正的对手可谓是一件幸事，人都是遇强则强的。这俩人下棋还下上头了，一局接一局的，这饭菜都上来了，他俩都不为所动，一门心思的都在破局。贺连锦越来越觉得有意思了，他这趟来冀州算是捡到宝了。对弈的期间他们也聊了几句。贺连景了解到萧贺川是读书人，准备参加下一届的科举。他现在越发确定，此人将来若是入仕，必将是个人才，若是能为自己所用，将是个不错的助力。从他破局的棋路来看，此人心思缜密，条理清晰，出手果断直接，让人防不胜防，好几次差点让他一子定输赢了。他觉得夏婉宁这个女人可算是给他带来了点惊喜，今天这个朋友倒是交到了点子上。婉宁也懒得等他们了，和江穗先吃起了东西来，俩人也不断的聊天。江穗告诉他自己准备开个铺子卖酸辣粉，还告诉他自己的酸辣粉有多好吃之类的，整得夏婉宁十分好奇，迫切的想要快点吃到了。在这雅间里，四人一待就待到了夜幕降临，那两位还是没有分出个胜负来，还有点越战越勇的趋势。饶是夏婉宁精神头这么好的主，都忍不住歪在椅子上打瞌睡了。江穗呢就更甚了，已经直接趴在桌子上睡着了。萧河川看了一眼，他家这小娘子已经困成那样了，他觉得今天也差不多了，自己的目标已经达成。贺兄，卓京看样子是累了，今日便先带他回家休息了，来日有空咱们再继续吧。萧兄请便，我不是冀州人士，不过我近日下榻在飞花楼，下次若是寄养了，随时来找我切磋即可。棋逢对手，人生之幸。贺兄，来日再来讨教。江穗睡得迷迷糊糊的，萧河川来叫他。穗穗，走，咱们回家了。他这声音温柔的能滴出水来。夏婉宁此刻清醒了，在一边吃瓜，她一脸的姨母笑，羡慕的不得了。这小两口郎才女貌的，还这么恩爱。穗穗，记得我们的约定哦，过2日我来找你，你答应给我做酸辣粉吃的。我也想认识一下你的小姑子，以后可以一起玩哦。好，随时欢迎。出了酒楼以后，江穗吹着冷风，还是觉得有点不真实。他今天居然和书中的女主做上了朋友，何德何能啊！自己一个籍籍无名的小人物，在原著中连个名字都不配拥有呢。今天玩得开心吗？开心啊，当然开心了。夏姑娘是个很有趣的人，不过我觉得夫君你今天应该更开心吧。托你的福，遇到了个不错的棋友。他现在就搭上了贺连景这条线，日后到了京城，很多事情就好办了。相信贺连景对他的印象不错，他今天特意说明自己准备科举入仕，来日入京，他必然会额外的注意到自己。这俩人出去了一整天，天黑了也不回家。萧母琢磨着，这俩人这么能玩，还给他们留了热乎的饭菜在锅里。今日谢娘子已经找到了住处，都没去牙行。说来也是巧了，就在这附近的一片住宅区，有对老夫妻独自住着个大院子，家里还有几间闲置的空房，他们写了一张告示贴在门口招租。宋娘子和萧晴看到了，就顺便去问了一嘴。她呢，只需要租2个房间，一个用来住，一个用来烧饭啥的。刚好这家人就2个老人相依为命，他们母女俩要是住在这里，一来是自身安全，二来离萧家也近，日后可以常来往。不过1个月得要2两银子的租金，宋娘子直接付了3个月的，省去了牙行赚差价。那个院子比萧家这个院子好，还又大，院子里还有花花草草，水井都是单独的，平日里用水会很方便，主要是房间也很宽敞。老夫妻都是读过书的人，有素质，好相处。这么看来，这2两1个月也不贵，隔萧家就2条巷子，走路很快就到了。
江穗回来的时候，萧兰兰就立马冲上来问他和四哥去哪玩了。四嫂，你今天和四哥去哪里了？去了这么久。我们去听戏了，还认识了一位很有趣的美人，过几天带你一起和她玩，她对你也很感兴趣哦。江穗把今天和夏婉宁相遇的事情一五一十的和他说了一遍，萧兰兰羡慕死了。听说他们去看了戏法，又听了一台戏，还吃了好吃的，他嘟着嘴怪他居然不带自己。江穗只好哄着他。今天晚上姑嫂两个还得在一块睡一晚上，等明天宋娘子搬走了以后，萧兰兰就能回自己的房间了。第二天，萧母带着自己的2个儿媳妇还有闺女去帮宋娘子的住处打扫卫生，又陪着她上街买这买那的。萧琴充当苦力，需要出力气的她都主动帮着干，里里外外前前后后的无微不至。萧琴是个好男人，不管是对家人还是对孩子，亦或是对自己喜欢的女子，他都是如此。宋娘子也不傻，明白他的心意。其实说实话，他对萧琴也是有意的，只是觉得自己现在这情况一无所有的，除了拖后腿，帮不上任何忙。他更希望自己能快速的壮大起来，努力挣钱，把娘亲的镯子赎回来，再存点银子。到那时，他才有资格说和喜欢的人重组一个新的家庭吧。他不能什么都靠对方的。宋娘子是一点时间都不想耽误，她才刚刚搬进来，就想着要去采购做绢花还有璎珞的材料了。她想早点把小摊给支起来，有一份收入才行。如今离过年还有不到2个月的时间，还能挣点过年买菜的钱。但是她不了解冀州府的情况，冀州府是不允许摆摊的，要想做生意就只能租铺面，不然就是违反了冀州府的治安，是要被驱赶的。江穗直接把事实告诉他，我这是小成本买卖，挣得少，租个铺面怕是不足以支撑租金呢。既然如此的话，我只能暂时放弃卖绢花这条路了，还不如去找点长期稳定的活干干。辛苦些无所谓，只要能付得起住处的租金，还有咱娘俩的吃喝就行了。万事开头难，但天无绝人之路，现在才刚刚开始，先不要否定自己的能力。宋姐姐，你不要太心焦，放宽心。咱们从地震之中死里逃生，已经花了许多的运气，先把年过了再说。这烦心事那么多，哪能事事如意呢？虽说帮人帮到底，送佛送到西，但他觉得凡事点到为止，帮得太过就不好了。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吧。话虽如此，但是我还是想去附近找点零活干干，多少挣几个子儿不是？我还得赎回我娘的镯子呢，传了2代人了，总不能在我这里断了。也是啊，你如今一个人也难过，我们平日里也会帮你留意着的，有适合你的灵光就告诉你。萧兰兰说道。江穗想着，他马上要和萧母去看铺子了，如果到时候铺子开起来生意还不错的话，需要人手便可以找宋娘子来帮忙。她做事是个麻利的，她放心，主要是她心干净。3个人正在院子里聊起这些，住在主屋的老太太不知道怎么就听见了。宋娘子，你想找零工做是不是？是呢，奶奶，我想找点零活干干，赚点买菜的钱。只是我刚刚初来乍到冀州府，实在是这边不熟，像个无头苍蝇一般，没有头绪。我看出来了，你呀是个能吃苦的孩子，也坚韧，所以呀，我可以给你张罗点活干，不过可能会有些辛苦，就要看你能不能干了。就像你说的，能挣点买菜的子儿。程奶奶，我愿意的，我不怕辛苦。好，既然你都这么说了，那我就告诉你条明路啊，就是咱们这一片啊，有许许多多的像咱们这样的院子，如今都进年关了，有些人家呢，他不想里里外外的打扫，就会花钱请零工去打扫，洗洗刷刷什么的，一家能给个100-200钱的样子。主要啊，还得看活多活少。到时候啊，我就和街坊们说道，让他们请你去干活，行不？冀州府经济好，老百姓们大多生活富足，住在这城里，谁家都不会差个1两2两的。当然了，有些天生抠门的人除外。这不，有些人家到了年关了，家里里里外外的需要大扫除，锅碗瓢盆、柜子家具什么的都要擦拭。天气太冷，他们不想动手，情愿花点钱找人来干。这倒是有点像现代的家政那味道了。宋娘子心想，
这的确是个好路子呀，打扫一家卫生就能赚个100多200文，买菜买面是足够了。宋娘子就娘俩能吃多少呢？这1个多月下来，多搞几家卫生，能赚好几两银子呢。就是会很辛苦，一般人连着干，或许还吃不消。太行了，程奶奶，你可真是大好人。为表谢意，以后咱们这个院子都由我来打扫。平日里有需要我帮忙的地方，你也尽管叫我就行。哎呀，没事儿，举手之劳而已。我也是看你不容易。你那女儿是叫旭旭吧？生得真俊呐，小嘴也甜，你教得真好。以后啊，让小妮儿经常来陪我这老婆子玩就行。这老人家到了一定的年纪，他们就会感觉到空虚孤独。这时候身边若是有小孩子在，他们总能被吸引目光，因为缺少陪伴。说来，程奶奶和程爷爷也是命苦。早年战乱，他们一双儿子去参军了，去了便再也没回来。年轻的生命永远留在了战场上，临了连媳妇都没娶上，也没留下个一儿半女的。亏得他们立了些军功，靠着朝廷的帮扶补贴，这么多年才能安稳度日。旭旭昨日和娘亲刚刚搬进来的时候，看见老夫妻2个就很嘴甜的叫他们，还把远哥给他的点心给太太和太爷吃。小妮儿自己都舍不得吃呢，但是心善的她却舍得给老人家吃，光是这一点就足够程奶奶和程爷爷的心都化了。就这样，宋娘子十分好运的找到了过渡的事情做。有程奶奶这么多年在这附近几条巷子里的口碑，街坊邻居都愿意相信她。而且宋娘子的活儿干得麻利，她去了以后就埋头干活，洗洗刷刷的，从不多嘴，把人家家里里里外外的打扫得一尘不染，锅碗瓢盆还有家具这些都擦得能反光的那种。她本人也十分勤快，能吃苦，一天能去2家人呢，但仅限于户型小的。一天下来，手都被水泡得发白了。天冷水还冻手呢，可是看着一天能赚个200来文，她乐此不疲。因为自己要做事，没空管旭旭，就只能暂时先把他放在萧家和远哥一起玩，有时候还跟着哥哥学习写字呢。他也没让孩子在萧家白吃白喝，每天都硬要留下一点饭钱，也不多，20文左右的样子。萧母都说了不要了，一个3岁的孩子能吃多少呢？可是宋娘子坚持要给，萧母也是没办法，只能变着法儿弄点好吃的，别亏待了孩子。连着3天，宋娘子早出晚归，每天回来都累得要瘫软在床上了。她这么辛苦，江穗他们看在眼里，心有不忍，但是他们也不会去插手。人生在世，有些苦难是必须要经受的。最心疼的莫过于萧琴了，她想帮忙，但是又不知道怎么帮忙。她嘴笨，也只能在后面默默的付出。每天早上，宋娘子出门以后，她就上门主动去井里打水，把她的水缸填满，再顺道把程奶奶厨房的水缸也填满。完事以后，自己再去码头找事做。这几日呢，江穗也同样没闲着，她准备在年前把铺子的事情给定下来，简单装饰一下，把该准备的东西都准备好，等年后就能选个日子直接开张了。她盘算了一下，他们手上现有的红薯粉条不多了，红薯淀粉倒是还有100多斤，但是这些做生意是远远不够的。也就是说，他们需要去收购大量的红薯回来，继续做红薯淀粉，多出些粉条和粉皮。市场的环境不同了，冀州是超大市场，开张以后的需求量肯定不是白马镇能比的，所以货源必须要充足。去亚行之前，得先把租金准备好。一个好的铺面，租金肯定不便宜，这时候就得把金元宝拿出来换成银子了。这件事情，萧母交给了江穗和萧鹤川去做。出门带着个10两的金元宝，俩人还特意打扮了一番，尽量让自己看起来不像是什么穷酸的人家。因为古代钱庄大都是看人下菜的，你要是穿得破破烂烂的，还能随手掏出一个金元宝，他们可以合理怀疑这钱来路不正，自然可以理直气壮地拒绝帮你换钱。钱要是来路不明，到时候出了事，他们可不想负责任，因为他们也不知道你这是偷的还是抢的。他这么打扮一下，更是显得他人比花娇。萧鹤川在门外等他，江穗打扮好出来，还在他面前特意提着裙子转了个圈。夫君，你看我好看吗？他表情十足俏皮。萧鹤川眼前一亮，只觉得呼吸都停滞了一瞬。好看，
得到了满意的答案，两人总算是能出门了。果然好好的打扮了一下，去到钱庄的时候，那些钱庄的伙计对于他们掏出来的金元宝没有露出丝毫的怀疑，而是仔细的把规矩说给他们听。10两金子换成100两白银，需要抽取1两银子的水钱。最终他们得到了一张面值50两的银票，以及4个10两的银锭子和9两碎银子。俩人拿着钱回去和萧母交差，萧母让江穗继续保管这些银子。明天他会和江穗还有萧鹤川一起拿着50两银票去一趟牙行看铺面。家里人除了萧父和萧兰兰知道这笔钱的存在以外，其余人都还不知道这笔钱的存在。等一切都安排好了以后再告诉他们也不迟。去了牙行以后，还是找到上次那个给他们找院子的牙行小哥。一段时间不见，他如今已经不是食物链的底层了，在牙行已经吃开了。他会做人，且能说会道的。自从做成了江穗的生意以后，他这运气就蹭蹭的往上走。后面又陆续成交了几笔单子，如今牙行没人再敢对他使眼色了。江娘子，你要做点什么生意啊？想要宽敞点的铺面，还是说小点的也行啊？稍微大点宽敞点的吧，尤其是厨房必须要能施展得开。我们准备做小吃生意，地段的话稍微靠前一些，最好是周围卖小吃的店得多。江娘子，别人都是要求租的铺面周围同行得少，这样才不会被抢生意，怎么到您这儿还和人家相反呢？因为要有对比才能有竞争啊，没有竞争的话，顾客们怎么知道到底哪家才是真正的人间美味呢？江穗既然来了这繁华的冀州府，虽然起步点低了，但是他定下了一个小目标，那就是要干翻这西街小吃一条街，成为这街上生意最好、味道最好、口碑也最好的小食铺子。哟，那江娘子您得是这个，听您这口气，想来在做吃的上面是把好手啊。到时候您这铺子一开张，我绝对得经常来捧场啊，还得叫上我牙行的兄弟们来一品什么叫人间美味啊。小哥，那可真不是我老婆子夸大话，我这个小儿媳妇在做生意和研究美食这块，那可真是没得说。到时候开张了，请你来吃东西，保准儿把你的胃牢牢抓住了。说的我都迫不及待了，巴不得你们早点开张大吉呢。小哥有几分说场面话的意思，但是他也是真的有点好奇了。根据江穗的要求，小哥在心里面有了几个预选。西街符合要求的一共还有4间没有租售出去的铺面，他带他们一一去看。江穗和萧母商量了一下，选定了一个铺面，离家里近，也比较靠前，厨房还算宽敞，到时候3个人在里面忙活也能走得开。小哥，这间铺面的租金是怎么算的？我们打算长期在这做买卖，那这个租金方面你看能不能给我们便宜点？我们还打算以后赚了银子直接买个新园子住呢，到时候这生意也来找你做，以后要是周边有熟人要租屋子买园子啥的，我们也介绍给你呗。江娘子，您的确是个会做买卖的，这话说的我都心动了，要是不给你们争取点便宜啊，我都不好意思。小哥继续说着场面话。但是呢，这一条街上的铺子有一小部分是公家的，公家说是多少那就是多少，这不正巧几位看上的这铺子就是这公家的。要是私家的话，这租金我还能替你们找东家说道说道，但是这公家我也没这么大脸去跟人家谈呢。哎呀，最主要的还是咱人微言轻，您几位见谅啊。这铺子其实租金也不算高，半年就50两银子，租1年的话那就是90两。没办法，咱这热闹呀，前前后后都是人，压根不愁没客人上门的。这做生意的铺面不比家里住的，地段好，方位好，那是能发财的。要我说，这租金当真是可以了，还得多亏咱冀州的父母官们体恤老百姓，知道这城西城北的都是普通老百姓，物价啥的不让涨太高啊。但换做城南城东那边的，这么个大小的铺子，1年小200两呢。牙行小哥说的毫不夸张，一座城分2半，一边是极尽奢靡，另一边还能保持安居乐业，没有造成严重的贫富差，这算是那些当官的会干事了。但有一说一，人家那边租金高，那是因为精装修，这边可没法比。半年50两确实不贵，但是3人还得商量商量。租金半年就是50两，江穗有自信开张半年就能回本。这50两一交之后，做些简单的装潢，添置些锅碗瓢盆、桌子椅子之类的，还有购买原材料、各种佐料之类的，这些成本加在一起就算30两，尽量往多了估计。也就是说，他们要想不亏本，就得在半年内赚回这80两的本钱，此后才是真正赚钱的开始。
江穗把这些细细的算给萧母听，里面的利害关系啥的，他也都分析的仔细，头脑清晰。就这，你敢说他是个大字不识的村姑？谁信呢？萧母可能信，他觉得这是天赋异禀，但是萧鹤川是不信的。算起来50两租金付完，家里面所剩下的所有银钱加起来大概还有70多两的样子。以后开张盈利了，一家人的吃喝住行是没问题的。萧琴他们3兄弟在外面也有收入，不定期的上交伙食费。3个人商量过后，江穗和萧母觉得完全可行。以酸辣粉的好吃新鲜程度，再加上冀州的行情，1碗肉粉卖到了10文，就这人流量，保守估计1个月下来赚个10两不成问题。萧鹤川也觉得可行，家里面就算是以后赚不到钱，他也有办法养活他们。大不了他就干他上辈子最擅长的事情，调香制香。他随便调个香出来，找个渠道一卖，少说也够一家人啥也不干吃1年的。既然没有问题，那这铺子也就定下来了。江穗爽快地付了半年的租金，文书一签，手印一按，齐活儿。得亏天天和萧鹤川练字啊，他现在可以自己上手签名了，不用装文盲了。文书到手，铺面的钥匙也到手，美滋滋。穗穗，你说咱们的铺子以后叫个啥名好？这个简单，反正是小吃生意，那就接地气一些，就叫萧记粉面馆。到时候让鹤川来写个版，再找木匠照做就是了。粉面馆？穗穗，你还打算卖面呢？是啊，铺子都有了，光卖酸辣粉太单一了些，咱们再搞点面条卖。我心里已经有主意了，就这2天的，给大家露一手。行，娘相信你，你说咋办就咋办。萧母对于江穗的决策是毫无反对意见的。晚上回到家里，萧母把这钥匙还有文书往那桌上一放，直接宣布了他们拿下铺面的事情。不知情的几位全都露出了惊讶的神情，他们很疑惑，娘这是哪来的银子呢？还真是门生干大事，不鸣则已，一鸣惊人呐。事到如今也没什么好瞒着他们的了，于是萧母就把事情的前前后后交代了个清楚。他们才知道，原来早在白马镇的时候，他们家这福星4弟妹就给他们找到了这么长的一条后路了。这娘儿几个也真是能瞒人的，这么久愣是一点风声都没有泄露出来，怪不得当初说来冀州逃难，说走就走的，一点顾虑都没有。这样也好，有了铺面，以后就能做生意赚钱，大家都有了盼头。哎，我可告诉你们几个啊，虽说咱们现在的铺子有了，但是这铺子里也用不着这么多人忙活。你们兄弟3个还是该找活干就得找活干，一个老大还有个儿子要养，也没个媳妇儿，老三也是20出头了，也赶紧存点家底儿，以后再讨个老婆。老二就更别说了，你每个月总得给你媳妇儿交点压箱底儿的银子吧，可不能懈怠了去。说不定明年你还得养孩子呢，可别瞅着家里头有点营生了就能万事无忧。你们4弟妹常说的那个词儿叫啥来着？居什么危险来着？娘，那叫居安思危。对，居安思危，是不是意思就是虽然咱们现在过得还算安定，但也得考虑这后面发生的不测，提前做好准备。居安思危这样的词汇都能常挂嘴边，他家这小娘子丝毫都不像是没读过书的人呢，漏洞百出。但也是正因为他总把这词儿挂在嘴边，所以才能完美的避开了诸多的灾难。娘，我们知道的，肯定不会养成怠惰的性子，也不会给家里拖后腿的。这铺子能开起来，说到底和他们几个没多少关系，都是人家4弟妹的功劳。日后生意做得好，家里条件好了，他们还能跟着占便宜，吃好喝好呢。往后呢，老大老三，你们2个在外面赚的钱呢，得上交一大半给家里。老大呢，你上交的钱我都给远哥攒着，日后读书用。老三呢，我都给你攒着，以后娶媳妇儿用。至于老二，你的钱就全都给你媳妇儿收着就行。哎，月梅啊，等铺子开张了以后，往后家里也少不得你帮忙，帮着磨红薯淀粉、晾晒粉条，这些都是辛苦的。就算是不干这些，可能做饭啥的也得麻烦你。这往后每个月呀，娘不会让你在家里白干，还和从前在白马镇的时候一样，每个月赚得多就给你给的多，如何？娘，您说了算，我没意见。我又没做出什么贡献，您还能这么为我考虑，当儿媳妇的满足了。亏得周氏不是个贪心的性子，他这话也算是说到了萧母的心窝窝里面。
四嫂，这也太好吃了吧！你快说，你还憋着多少稀奇古怪又好吃的吃法，藏着没拿出来呢？肖兰兰这猫咪味都干完了一整碗的土豆泥拌面，还有8个煎饺，可见这个味道有多赞。那可多了去了，明天中午咱们就吃抄手和焖面，如何？焖面又是个什么吃法？明天您就知道了。一会儿宋姐姐过来接旭旭，我再给她煎一盘煎饺，让她带回家去吃。眼看着天色已经渐晚，宋娘子也差不多到时候来接旭旭了。说曹操，曹操到。江穗话音刚落，这宋娘子就过来了。连着这么多天，每天给人家搞卫生，手长时间的泡在冷水里面。她原本白嫩纤细的手已经冻得红肿，有些地方已经破皮开裂了。萧琴看在眼里，疼在心里，也在心里头默默地记下了这事儿。萧琴把娘俩送到家，回来以后，萧母给她塞了一个小瓷盒子。娘，这是啥？这个呀是冻伤膏，你瞅瞅宋娘子那手都成什么样子了。你这个榆木脑袋，既然心里中意人家，你就要拿出10分的诚意来，让人家看到你的心意。明儿个找个机会把这冻伤膏拿给宋娘子，就说是你买的，听见没？你在后面做了那么多事儿，可人家不知道啊，上哪儿去明白你的心意呢？你得让人家看在眼里，知道不？娘，您都看出来了。那能看不出来吗？你这都多明显了！你娘我又不是傻子，我呀可精着呢。其实萧琴原本的心里已经有了想法，打算拿自己攒的钱去给宋娘子买点擦手的药膏的，但是她想的是去药铺买。现在她娘给的这个冻伤膏不一样，用这么漂亮的小瓷瓶装着，打开以后还香香的，果然还得是女人比较了解女人。一夜过去，冀州府居然下了一场雪。早上起来，屋檐上、瓦上还有院子里都落下了薄薄的一层白色，空气中带着初雪的味道。城外传来了好消息，朝廷补发的救济粮已经陆续到位了，还有赈灾银也在专人的护送下送往各个受灾的区域，从现在开始进行重建。城外已经滞留了上万的灾民，上头来的人组织了底层官员，把这些难民们聚集到一起，一一登记造册，问清楚他们是从何处逃难过来的灾民。事后朝廷会安排军队将他们分几路集体送回老家，参与有偿重建。也就是说，难民们可以回到自己的家乡，暂时有吃的有住的，而且还可以通过自己的劳动和朝廷的民兵一起重建家园，可以拿到工钱的那种。女人们可以做饭，男人们可以干活。等到家园重新建立起来了以后，受灾地区可以免除2年的赋税，以恢复老百姓的元气和当地的经济。年前，冀州府在短短几天内已经遣散了所有滞留在城门口的难民。据说还有好心人私掏腰包定制了很多过冬的棉衣发给这些难民，让他们在回乡的路上能少挨点冻。难民营也开始拆了，在年前，冀州便能恢复至从前的样子。萧河川一大早和江穗出门买菜，也是在路上听说这些的。他知道这些都是贺连景的手笔，他做事向来如此，迅速果断，滴水不漏，既能完美的完成任务，又能照顾到老百姓的方方面面。他面冷，但内心却是火热的。至于那位自掏腰包的好心人，估计就是夏婉宁了。毕竟他母亲的母族可是江南首富，更是家中的独女，随便出手就是几万套棉衣，也只有她有这样的魄力了。夏婉宁带着2个丫鬟，按照上次江穗给她留下的地址，找到了她现在住的院子。她还是比较低调的，出行的马车选的是比较普通的那种。她知道江穗只是很平常的平民家庭，而且还是刚刚逃难到冀州的，她搞得太高调了不好。这次过来，除了是找她玩的，还有别的事情要提醒她。江穗对于夏婉宁的突然造访也是措手不及，她来的时候，萧家人都没有反应过来。他和萧鹤川在外面结识了新朋友这事儿，只有萧兰兰知道，萧母都还不知道呢。来者是客，那既然已经到了，就先把人给招待好。哎，穗穗，这就是你的小姑子吧？果然是个大美人。哎，夏姑娘，你是我见过长得最好看的人了。你也很好看啊，如此朴素的样子都这么好看了，若是仔细打扮一番，就是放在京都，也没有几个能胜过你的女子。
兰兰，你明明说我才是你见过最好看的姑娘的。四嫂，你和夏姑娘的美不一样，但是在我心里，你也是最美的。肖兰兰这小嘴甜的嘞。江穗小小的一番活跃气氛，一瞬间便扫光了略微有些尴尬的场面，拉近了三个姑娘的距离。夏婉宁表示自己这次是专门来吃酸辣粉的，江穗就知道她今天必定是要露上一手，把酸辣粉、土豆泥拌面、煎饺全都给她安排上。夏婉宁对什么都好奇，跟着钻到厨房里和江穗忙活，看烧柴火的灶也有趣，看着从来没见过的红薯粉也感觉有趣，甚至还和肖兰兰学起了烧火。她穿的这一身粉白粉白的，是一点架子都没有，把两个贴身丫鬟可急坏了。肖兰兰教她烧火，她乐此不疲。周氏今天也刚好要去一趟积善堂找秦大夫看诊，肖母便陪她一起去了。肖家4个兄弟今天也都各自有事不在家，刚好把空间留给3个女孩，这样一来他们还能玩得自在一些。做饭的途中，夏婉宁把重建补偿的事情和江穗说了，让萧家最好在年关之前把该准备的文书准备好，去官府登记造册，然后领银子。不然等到了明年，他们这儿离白马镇又远，肯定不会知道有补偿银子的事情。趁着现在朝廷逼得紧，没人敢贪墨，不然去晚了，这些银子可就拿不到了。也是多亏了有他专门上门提醒，不然江穗一家可能永远都不会知道有这么个事儿。萧母要是知道了，铁定会很高兴，据说最少能补贴50两呢。这事儿还得和宋姐姐也打声招呼，让她也想办法能领到补偿银子，缓缓燃眉之急。半个时辰以后，酸辣粉还有土豆泥拌面以及煎饺都端上了桌，堂屋里全是香味儿，把夏婉宁馋得直咽口水，一点都不顾及自己名苑千金的仪态了。吃了一口酸辣粉，他似乎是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一样。他吃辣不是很厉害，可是这酸辣粉实在是太好吃了，这桌上的每一样他都爱得不行。最后他实在是吃不下了。穗穗，你开铺子是不是就准备卖这个呀？我过几日就要回京城了，你要不要考虑一下把这铺子开到京城去？这样我就能时时刻刻吃到这个美味了。婉宁，你也太看得起我了，我现在还是个芝麻呢，你就让我干西瓜的活，这不是为难我吗？穗穗，我觉得你可以的。你家夫君不是要科举吗？那个赫连，不对，贺景说了，通过和萧公子1下午的对弈，他看出是个不可多得的人才，非池中之物，日后入仕的可能极大。将来他要是高中，你必定也要去京城的。到时候来了京城，你就接着做生意，有我给你做遮掩，绝对不会被发现的。大庆有个规矩，识路者不与民争利，一旦入仕，这官员的配偶以及子女便不可以继续做生意了。要是被发现，这条路就走到头了。所以夏婉宁才会说替他遮掩，她是侯府嫡女，确实有能力说这个话。那不都是后话了，到时候再说吧，先把眼前的事情做好，才能考虑更长远的事情。江穗算是委婉地拒绝了夏婉宁。夏婉宁明白，江穗若是那种喜欢占人便宜的人，那自己这么说了，他肯定会立马答应下来，但他没有，说明他踏实。对了，穗穗、兰兰，我后日想邀请你们2位去飞花楼看戏，到时候你们可一定要商量过来。我马上就要回京了，下次再见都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了。而且我请你们看的戏可是我自己写的戏本子哦。夏婉宁平日就这么点小爱好，那就是写戏本子，她还挺不好意思的献丑了。好，到时候一定来。江穗很乐意捧女主大人的场子。夏婉宁这一趟过来还是很愉快的，她走的时候还麻烦江穗再准备一份酸辣粉，还有土豆泥拌面以及煎饺，大包带走，说是要给贺连景那个大冰山也尝尝。江穗心想，可网络小说 CP 磕到了真人怎么破？那当然是大磕特磕了。这回子这2人一趟冀州之行，感情应该升温了不少吧？这不，夏婉宁出来玩都想着给贺连景打包了。殿下，我今天吃到了特别好吃的小食，专门给你带了一份回来，快来尝尝。什么味道？他不是说食物的香味，而是来自夏婉宁身上的那股子奇怪的味道。说白了，就是他身上自带的香味混合着油烟味，显得怪怪的。殿下，你也太不知好歹了吧！我出门一趟，眼巴巴的想着给你带好吃的，你倒是好，还嫌弃我身上有味儿。夏婉宁翻了个白眼。贺连景放下了公文，看了眼那几碗重口味的粉面，
脸上虽然表示嫌弃，但是心里却莫名愉悦。你去找江娘子了？碎碎做的这个东西特别好吃，咽下不吃，也许会后悔哦。入夜不宜使心了。贺连锦口嫌体直，他就是要和夏婉宁对着干。明明啊，他都快被香迷糊了，但是夏婉宁和他认识这么久了，知道他就是这么一个死德性。天下爱吃不吃，我先不奉陪了。贺连锦看着桌上那香气四溢的粉面，一开始还真的在克制，后面还是没克制住，他吃了第一口就再也没有停下来。夏婉宁蹑手蹑脚地跑了回来，门口的侍卫正要行礼，却被他阻止。他悄悄地探出脑袋看了一眼，贺连锦吃得正香呢，他在他脸上看到了满足的表情。哼，小样儿，任何的端架子在美食面前都不值一提。近日贺连锦为了冀州难民的事情操心不已，已经许久没有好好吃过饭了，想来这一顿能让他吃个饱饱的美美的了。美食永远是最治愈人的良药。萧母一回来，江穗就把补偿银的事情和他说了。萧母立马把一家人的户籍文书还有房屋文书都拿了出来，反正都不打算回白马镇了，这补偿银不要白不要。他同时也通知了宋娘子，宋娘子现在也有了户籍文书，是苏燕青找人给她办的，可她拿不出祖宅证明啊，也不知道去了能不能分到银子，但不管怎么样也得去试试。于是宋娘子第二天特意没有去打灵宫，而是拿着户籍文书和萧母去了一趟官府。或许是夏婉宁打过招呼的原因，他们一来，这冀州府衙的官员还亲自出来接待，何德何能啊，不到100两的事情还劳烦一个6品官员前来招待。萧家有10口人，房屋面积大，但是他们家没有人出意外，满打满算的算下来赔了有70两银子的补偿银。宋娘子是沾了萧家的光，按理说他没有祖宅证明是拿不到赔偿的，但是官府还是给他补偿了20两，总比没有的好。有了这20两，宋娘子离赎回镯子的目标又更近了一步。是萧兰兰萧姑娘吧？我家夫人有话要同你说。萧兰兰不明白，她在冀州又不认识什么夫人，找她干嘛？她有些防备地看着这个中年妇人，或许是这个妇人看出来了萧兰兰有所防备，于是便告诉她，她家夫人是苏燕青的母亲。听说是苏燕青的母亲亲自来找自己，萧兰兰更加惶恐了。她既然来了，为什么不直接去他们家呢？而是堵在这巷子口专门等她。夫人，萧姑娘在这儿，您有什么话也和她说吧。苏夫人安好，我是萧兰兰。我知道，今日过来，我是特地来寻你的，有些话想和你说，说完就走。您说吧。我呢，也明神不说暗话，我今日来找你，就是为了我儿子苏燕青的事情。下人们在他的书房里发现了一张画像，那画像上的女子就是你。我不知道你对他是何心意，可他已经和我承认他心悦于你了。但你也知道，我们苏家在冀州城也是有名的大户人家，书香门第。日后我苏家的儿媳，无论是家世还是教养，都必须与我苏家门当户对。我知道你是我儿子的救命恩人，可这救命之恩可以有很多种回报的方式。你们想要银子或者是大宅子，说个数，我们都能满足你们，不一定非要以身相许的。我看萧姑娘的性子也不错，我倒是可以帮你做个媒，寻个条件还不错的人家。我听说你还识文断字，这对于众多读不起书的乡下女子来说是很难得的。我们苏家认你们萧家是救命恩人，平日里在这冀州府，你们家有什么需要帮忙的时候，只要不触犯我们的底线，不论是钱财还是势力，我们苏家都能满足你们。但唯有一点，只能是恩人，至于旁的，还是不要多想了。苏夫人，我想您是误会了，我对成为苏家儿媳妇的事情没有一点想法，也不感兴趣。令郎喜欢谁，更是与我无关。还有，我们萧家人都是有手有脚的，可以凭自己的劳动吃饭，不需要苏家的银子去帮扶。如果他们是冲着钱财来的，那之前的500两他们就收下了。不可否认，他们当初看上了的确是苏燕青的身份，
想着救了他能落下个人情，日后遇到什么解决不了的难题能求助有门。但如今看来，这苏夫人十分看不上他们这样的人家，觉得他是想攀高枝儿。萧兰兰承认自己对苏燕青有情，但是她也很清楚自己的身份和情况，从来没有幻想过要嫁给苏燕青。而如今这苏夫人亲自来找她说了这么多，她更加不会有什么幻想了。萧姑娘，冒昧来找您，于情于理我们也不能空着手。这是我们家夫人的一点小小心意，希望你喜欢。不用了，我是个粗鄙之人，用不起这么贵重的东西。苏夫人的好意心领了，您今天对我说的话我也记下了。家中还等着我回去呢，我们家的院子简陋，就不请夫人上门喝茶了。告辞。萧兰兰也不是个逆来顺受的，可不是那唯唯诺诺的性子。你都这么不待见我了，我还能上赶着巴结你？他转身离开，步履平稳，背脊挺得笔直。他倒是个有骨气的，今日算是我第一看他了。其实他这样的样貌确实不差，怪不得燕青喜欢。我刚刚说的话也挺伤人的，他还能做到不慌不乱。人其实还是不错的，就是家世背景差了些，上不得台面。要是出身再好些，当我儿媳妇儿也不是不可以。苏夫人跋扈，出言伤人。她本以为萧兰兰和一般的狐媚货色差不多，在她儿子面前一贯装柔弱谋利益，但没想到今日一见，她还是个有骨气的，也稳得住脚跟。夫人，您就是太善良了。如今这世道艰险，人心叵测，您怎么能通过这简简单单一次交谈去认定一个人的本性呢？说不定他就是在欲擒故纵给您看呢。先改变您对他的不满，日后才好更进一步的套牢咱们公子的心呢。哎呀，您瞧着吧，这要不了多久，他就会去找公子告状，公子就会来找您闹的。这刘嬷嬷可真不是什么好人，唯恐天下不乱。这苏夫人呢，平日里在深宅之中接触的都是和自己差不多的深宅妇人，他们眼界高，只在乎门第，平日里啊就是太闲了，这不很容易就被这种圆滑势利的老嬷嬷给左右了。这刘嬷嬷这么一番添油加醋，成功的又让苏夫人对萧兰兰的一点好感荡然无存。四嫂，我一直知道自己和苏公子不相配，我知道他的心意，所以不曾和他承认过自己的心意。如今我也更加明白，我们是不可能的，所以我决定把簪子还给他，也算是表明了我的想法，告诉他我们不可能，让他死了这条心。往后我们还是可以来往，但我会主动避嫌的。兰兰，我支持你这么做，咱们命不苦的，你还有4个哥哥，还有爹娘，还有我呢。对了，四嫂，明日夏小姐的约我就不赴了。你看我如今这模样，去了也是失态，我暂时也不想出门，你帮我和他说一声，就说我身子不适，不去了。萧兰兰这眼睛哭得像个桃子一样，人家夏姑娘这么精致，听说飞花楼也是冀州最好的酒楼了，她就不去了吧？去了也是不在状态。江穗知道她现在没心思想这些，便答应了下来。今天明显是被包了场子，夏婉宁这出戏就直演给江穗看。饭后贺连景也出现了一小会儿，戏开场他刚听了一小段，身边的小厮就和他汇报了些什么，他眉头一皱，似乎是遇到了什么棘手的问题，于是他便起身走了。走之前和夏婉宁打了声招呼，夏婉宁无奈撇嘴，知道他忙，所以也没说什么，更加没有立场说什么，而且他都不知道自己今年还能不能赶在年关前回京了。反正他也不在乎能不能回去，京都也没有他惦记的人和事情，一回去还不是勾心斗角，还不如待在冀州和他的穗穗小美人天天研究戏本子呢。他这一出戏演下来，江穗觉得中规中矩，就是一个巾帼不让须眉的女将军的故事，也由此可见夏婉宁的心中装着一个女英雄的梦。总的来说，江穗和夏婉宁这一天玩下来还是很愉快的，戏还不错，比那些以怨妇为主题的戏曲更有吸引力。夏婉宁说想要自己成立一个戏班子，这是她写的第一出戏。穗穗，你觉得怎么样？很好呀，看来婉宁心中还住着一个女英雄呢。
我倒是也有一个好的戏本子，你想不想听听看？江穗觉得可以把女驸马的戏本子分享给他听，他应该感兴趣。这夏婉宁当然感兴趣了，他立马表示想听，于是江穗就简单的和他说了一遍。夏婉宁一听，这本儿不错呀，又有冲突又励志，还有大家爱看的狗血。他让江穗详细的和他说说细节，他想把这个本子也给排出来。不知不觉的这样聊着聊着，一天就过完了。眼看着天色黑了下来，江穗该回家了。夏婉宁虽然舍不得他，但是他也知道人家是有家室的人，不好一直陪着自己在外面玩。可他又还想和他多待会儿，俩人很是投机。江穗知道他喜欢什么，在戏剧上面和他很有共同话题。江穗凭借自己在现代看到的那么多不同类型的经典戏本，硬控夏婉宁一整天。于是他决定亲自送江穗回家。两人上了马车，带着几个侍卫便出发了。在马车上，两个姑娘还在聊得热火朝天的，时不时传来她们毫不掩饰的笑声。马车出了城东，驶入城西，一伙黑衣人便出现在了街道两边的房顶上，看起来武功都不差。突然马车一个颠簸，被迫停了下来。外面两个丫鬟吓得花容失色，没忍住叫出了声。夏婉宁立刻收起了笑脸，变得严肃起来。很快马车外面便响起了刀剑碰撞的声音，他们只带了4个侍卫，对方却来了10几个，明显不是对手。随随别怕，有我在呢。对方来者不善，不知道是图什么。不过江穗肯定是被他给连累了，他有义务要护他周全。他的2个丫鬟已经被打晕拖到了路边，4个侍卫也被牵绊住了。黑衣人把车夫给赶下了车，然后驶着马车往城外的方向逃了。你们到底是谁？图财还是图什么？为什么要绑架我们？江穗还算镇定，他一直安慰自己，夏婉宁有女主光环，肯定会没事的，所以他应该也不会有事儿。夏小姐，我劝您呢还是安分一点。我们暂时呢是不会对你怎么样，只是请你和我们走一趟而已。现在马车可跑得快，我告诉你，可别想着逃跑。这要是摔下马车去，轻则断胳膊断腿儿，重则小命难保，我就言尽于此了。这夏婉宁通过他话里透露的这些信息来看，知道他们的目的不是自己，而是拿自己做人质而已。他们的目的怕就是为了胁迫赫连锦了。至于他们想得到什么好处，那他就不知道了，自己只是个炮灰。夏婉宁越想越气，自己又被他摆了一道。他来了冀州，一通雷霆手段，多少人被他整治下马。这也就算了，他做事不留余地，心狠手辣。只怕是那些人是真的没办法了，才出此下策的，只是连累了江穗，跟着自己遭受无妄之灾。那个和我在一起这个小娘子是无辜的，她只是冀州的小平头百姓而已，和你们的恩怨无关。你们需要一个掣肘赫连锦的人质，以我的身份，我一个人就够了，何必牵连无辜？你们放了他，我和你们走就行。他想把江穗摘出去，但是外面那些人丝毫不受影响，根本就不搭理他。他们想着多个人质更好，赫连锦是不会牵连无辜人的。江穗听夏婉宁这么说，觉得他这人还挺仗义的，好歹是女主，心思不坏。很快马车出了城，城内外应该是有人接应，所以他们出城都没有官兵阻拦。这出了城可就真的是别人的天下了。他们现在应该身处在一个郊外的庄子里，里里外外都是黑衣人把守的，至少有好几十人的那种。他们2个被送到了一间房间，家具床什么的一应俱全，只是门窗都被钉死了，应该是害怕他们跑路。但是他们还算客气，进了门就把绳子给松开了，桌上还有吃有喝的，还烧了炭火给他们取暖。估计也是知道夏婉宁的身后是侯府，他外祖家的财力和势力也摆在那里，不敢对他懈怠，甚至还专门安排了婆子和他们接触。所以这应该算是绑架他过来和赫连锦谈判的。这些绑匪没有得到自己想要的结果，肯定是不会危及他们的性命。几个婆子守在门口，院子里还有诸多黑衣人来回走动。既来之则安之，江穗只惦记着自己迟迟不归家，萧家人怕是担心坏了吧。对不住啊，穗穗，是我连累了你。要不是我一直缠着你，还非要去送你，你也不会和我一起被抓来这里。不过你放心，我就是自己死了，也不会让你受伤的。哎呀，一看咱们就是用来谈判的筹码而已，应该不至于有生命危险。你看，
这房间什么东西都一应俱全，还有吃有喝的，咱们就耐着心等着人来救咱们吧。江穗遇到这种情况，丝毫不见他的慌乱，他居然还能如此的坦然自若。夏婉宁实在是佩服，他新交的这个朋友果然与众不同。反正男主是不会让女主有事的，不然这剧本还怎么走？那不乱套了吗？他也是很理智的考虑过了，反正这些绑匪的真实目的又不是他们。穗穗，我得老实和你坦白，我其实身份不简单，严景也是。我们是京都来的，他是朝廷的人，我是中永侯府的嫡女。侄子来冀州呢，是有些私事要办，正好与连景同行而已。他来查贪污案，还有赈灾一事，拉了不少人下马。估计这一次也是有些人穷途末路了，才会出此下策，以绑架我为要挟，让连景放他们一马。这些江穗都知道，但是他也得装作不知道。而当下的情况就是，夏婉宁出于想让江穗放心的想法，主动交代了身份，让他知道以他们的身份是绝对不会被放任不管的。贺连景也已经收到了绑匪送来的信，那些侍卫都只是受了皮外伤，绑匪没有闹出人命，还是没有把事情做绝。听见夏婉宁被绑走了，还顺带一个无辜的江穗。派人去找，先找到他们的藏身地点，然后派人去交涉，问他们到底要什么，然后去萧家一趟，通知萧鹤川一声，把他请过来商议，不要惊扰了萧家其余人，以免造成恐慌。萧家是普通平民百姓之家，说到底也是因为他的缘故，这江娘子才平白无故遭受了绑架，他怎么着都要给人家一个交代。萧兄，实在是对不住，牵连了你家娘子，我已经派人去寻了，绑匪那边是冲着我来的，他们暂时不会有危险，也请你放心，此事我必会给你一个交代。贺兄，我知道您身份不一般，我本来也不想和您打听的太细，但如今事关我妻子的安危，还请贺兄主动言明，我也好做出一些推测。您放心，您的身份我绝不会对外透露出半分，我只要我妻子平安归来即可。萧鹤川是聪明人，他也不拐弯抹角，贺连景倒是乐意和他打交道。于是贺连景主动和他说了自己此行来到冀州其实是为朝廷办事，但他未曾透露自己是王爷的身份。他把自己来了冀州的一些行动以及处置了的一些官员全部告诉给萧鹤川了。萧鹤川立马做出来推测，他猜测这一次的行动应该是团伙作案，他们被逼走投无路，所以拧成了一股绳，盯上了夏婉宁的身份，想用他来威胁贺连景。中永侯府的地位摆在那里，他们家的嫡女要是出了事，那他贺连景回京以后可就麻烦了，事关夺嫡，少了一门助力，就等于少了几分登顶的胜算。但他们不是京官，所以压根儿就不了解夏婉宁和他那个爹的关系，可是一点都不好，水火不容的那种。他的死活压根儿就没人在意。但是歪打正着的，他们一下子戳到了贺连景的点上了。贺连景对夏婉宁的心思不一般，因为他已经悄悄住进了他心里，要不然也不会在听说他被绑架以后差点没稳住阵脚，贸然行动了。萧鹤川提出贺连景可以暂时先应下对方谈判的要求，然后暗地里去找人打听到他们的藏身之处，来一招釜底抽薪。他设法拖住人，而萧鹤川则是去找证据。萧鹤川在大理寺待过，对于寻找细节方面非常有经验，他还特意学了点追踪术。城外的官道上有众多马车来往经过留下的压痕，最近是雪天，地上有积雪，道路泥泞，泥土松软的情况下，这留下的车痕也就格外明显。但是他们忽略了一点，夏婉宁的马车轱辘和一般的马车轱辘可不一样，他的车轱辘的宽度还有上面的螺纹都有讲究，因为是京都的东西，京都什么都讲究，就算是刻意混淆视听，但还是被萧鹤川给识破了。他最终确定了一条路线，沿着这条路走了20里，终于他们的人发现了一处偏僻的隐匿在山脚下的桦树林里的别院。别院内外都有不少人严密把守着，他们只有10几个人，暂时不敢轻举妄动，还得回去先和贺连景通个气。贺连景没想到，不过是短短半日的时间，萧鹤川就已经找到了他们的藏身点，这办事的效率也太高了。可是贺连景要不是早就已经把他调查了个底儿朝天，知晓他真的只是一个普通家庭出身的寒门学子，估计他真要怀疑是不是萧鹤川有别的身份了。也正因如此，贺连景越发觉得自己不能错过这个人才，必须将他拿下，成为自己的人。确定了夏婉宁和江穗的位置，
贺连景便派了大批高手前去救援。另一边，他又亲自见了这伙人的头目，果然不出所料，就是那些被他逼得走投无路的官员。一旦自己拿着证据回京和父皇交差，那么等待这些官员的不是抄家就是流放，甚至也会被砍头。所以他们才抱团想出来这么个蠢办法，逼迫贺连景妥协，趁机递上投名状，顺势上他的船，让他骑虎难下，还能保全自己和家人的性命。自古以来，夺嫡场上都是腥风血雨的，作为皇室血脉，谁都想成为那95之尊。争夺的人多了，那么拉帮结派稳固势力就是必不可免的。他们若是不想被拉下马，还想要那顶乌纱帽，那便只能想出路了。他们以为只要自己将全部势力投靠贺连景，再用夏婉宁要挟，逼迫贺连景接下他们的投名状，那他们就能全身而退，继续留在冀州，安享荣华富贵。可殊不知，这一次圣上是下达了死命令的，贺连景已经掌握了他们贪污的全部罪证，势必要回京向父皇交差，以证明自己的实力，才能在众多皇子面前脱颖而出。圣上有10几个儿子，想要那个位置的人太多了，必须步步谨慎。他们并没有拿出相应的诚意，还有他们将来会对贺连景有用的证明，就这还想入局，做梦了吧？更何况现在贺连景已经得到了夏婉宁被藏匿的地点，他派出了自己身边最得力的侍卫前去营救，人一旦救了出来，他们便没有了任何的价值和筹码，连谈判的资格都没有。这样的蠢货，如果不是为了夏婉宁的话，贺连景连见他们一面都觉得是在浪费时间。别院内，夏婉宁已经和江穗抱团在榻上睡了一觉醒来了，江穗又和他说了其他几个类型的本，夏婉宁都感兴趣的不行。江穗也算是知道了，他就喜欢那种爽文大女主戏本。穗穗，我回京都以后准备弄一个不一样的戏班子，多谢你给我说了这么多有趣的话本，等我戏班子开起来之后，一定写信告诉你。不一样的戏班子？怎么个不一样法？其实我觉得像那些戏班子那样又唱又跳的特别吵，所以我在想，能不能不要这种又吵又闹的方式，就好像是普通的老百姓在过着普通的日子一样，去诉说一个故事呢？他这么说，江穗可以理解了。女主果然是思想超前啊，她的意思就是演话剧呗。哦，我大概知道你说的是什么意思啦。穗穗，你放心，我不会让你白白费脑子的。等咱们出去之后，我给你1000两银票，就当是买下了你说这几个戏本子。回了京都以后，我会看着再改一改，我一定要把你驸马的戏本子排出来。你喜欢就好，我也不和你装蒜。我这个人呢，对银子可没有抵抗力。你这1000两，我可屈之不恭啦。江穗也不藏着掖着，把自己最真实的一面露出来，真诚永远都是必杀技。果然，夏婉宁此刻觉得他真是真性情，一点也不做作，该怎么样就是怎么样，一点也不白莲花。他喜欢他这样真实的性格。贺连景派出来的那些侍卫已经不知不觉地潜入了白桦林之中，将别院团团包围了起来。夏婉宁还在和江穗谈天说地，外面守着的婆子们忍不住吐槽，这2位主可真不简单呐，都被掳到这里来了，还能有说有笑的，他们就不担心自己的小命不保吗？很快，别院之中便响起了打斗声。贺连景身边的暗卫都是经过特殊训练的，一个个身手都是1等1的好，收拾这些人不在话下。萧鹤川就站在别院外面静静地等待着，一只手背在身后，他依旧是面无表情，运筹帷幄的样子。不到1刻钟的时间，他们的人已经清理完了现场，别院成功被他们控制了。萧公子，可以进去了。贺连景身边的心腹出来通知他，态度很是恭敬，因为贺连景说了，这位萧公子以后或许会成为他们的助力，千万不能得罪。萧鹤川朝他点点头，算是礼貌回应，随后便踏入了别院去找江穗去了。贺连景的心腹感觉在萧鹤川的身上看到了自家主子的影子，都是差不多的气势。你怎么也来了？你是我妻子，我妻子出事了，我要是不来的话，你想谁来？萧鹤川的语气还挺轻快的，丝毫不提他为了找出这个地方花了多大的心思。我失踪了1天1夜，娘他们一定担心坏了吧？他们不知道你被绑架了，我告诉他们你和夏姑娘聊得很投机，夏姑娘马上就要回京了，舍不得你，就留你和她多玩1天。还好你没事，不然我真不知道要怎么样和家里交代了。他说的太云淡风轻了，
江穗一度以为自己真的只是在外面玩了1天1夜而已，实际上他也没受多大委屈，而且还因祸得福，和夏婉宁建立了深厚的革命友谊，还白得了1000两银子。夏婉宁在后面看着这郎才女貌的一对，十分羡慕。江穗的夫君对她真好，像他们这样恩爱的小夫妻，每天过着普普通通的小日子，蜜里调油，吃饱喝足，是许多人羡慕不来的。侍卫们准备了2辆马车，护送夏婉宁还有江穗夫妇回城内。夏婉宁独自1辆马车，小夫妻1辆。我觉得你可以不用去参加什么诗会了，我有银子可以给你交束修了。我读书的银子还要娘子来出，那我岂不是成了吃软饭的了？这1000两银票你就自己收着，也不用拿给娘，不必让他们知道，这是你自己的底细，别总想着拿出来奉献，你做的已经够多了。夏姑娘和何公子他们的身份不一般，你与夏姑娘交好，日后有利无害。萧河川说的也对，这1000两银票到手以后，还是别轻易拿出来了。有了这1000两，无形之中又多了几分底气。回到冀州以后，贺连景这边的麻烦也已经解决干净了。因为贺某的原因，平白无故让江娘子受了牵连，实在是过意不去。次日必会派人准备好丰厚的礼品上门慰问。慰问就不必了，夏姑娘已经补偿过了。我们并非贪得无厌之人。卓京已经1天1夜不曾归家，未免家中人担忧，我先带着他回去了，告辞。萧兄且慢，我想私下里和你说几句话，可否赏个脸？贺连景求贤若渴，不愿意就此与萧鹤川这样的人才疏远，所以放下了架子，还用上了赏脸这样的词。他只是承认了自己是京都特派的官员，前来冀州查贪污一案，都没有说出自己王爷的身份。但光是这一点，对如今还碌碌无为的萧鹤川来说，已经很有诚意了。萧鹤川挑眉，堂堂王爷居然愿意放下身段来讨好一个暂时无所作为的寒门学子，可见自己在他面前随意卖弄了2下有多成功。于是他让江穗先去外面等着，自己则是和贺连景单独谈话。江穗才刚刚出来，他就一把拉着江穗去了自己的房间，把承诺他的1000两银票给他。那穗穗，这是我在别院承诺你的银票，你收好了。其实我还有好多话想对你说，我希望我回了京都以后，咱们还能一直有书信来往。我这一走，又不知什么时候才能再见你了。但我是真心交你这个朋友的，经此一遭，咱们也算是过命的交情。你要是遇到麻烦了，便去我在冀州的宅子里寻求庇护，里面的人都是能信得过的，他们一定会帮你。别看夏婉宁的性格这么好，这么活泼，其实她的内心是很孤独的。从小身边没几个可信的人，全都是自私虚伪的面孔，恨不得将她生吞活剥了。虽然与江穗认识的时间不长，但不知道为何，他就是莫名的想与她亲近，不想和她断了联系。他真心当她是朋友的。江穗答应了夏婉宁要和他保持联系，夏婉宁已经给了他自己在冀州私宅的地址。江穗想着日后若是要与他写信，只是少不得要避着点萧家人，好隐瞒自己是识字的。回到家中，江穗把夏婉宁送给自己的礼物给萧兰兰还有二嫂分了分，让他们挑选自己喜欢的拿。那1000两银票还有自己被绑架的事情，他和萧鹤川谁都没提。萧家人也没有怀疑，真的以为江穗只是和夏婉宁在外面玩了2天而已。萧兰兰的情绪看起来还是很低落的样子，看来苏燕青的母亲说的那些话对她的打击的确不小，她只能通过时间慢慢的治愈自己的内心。苏燕青有一段时间没出现了，或许是在忙家里的生意，又或许是苏夫人不让她来找萧兰兰，但这些都已经不重要了。年关很快到来了，在此之前，萧记粉面庄已经全部收拾完毕了，招牌还没有挂上去，只等年后把货备齐以后，选个好日子就能开张了。萧母买了很多年货，又补了很多的米面回来，之前拿到的70两银子的补偿款，让萧姐如今的生活过得还算宽裕，能够吃好喝好。一家人准备舒舒服服的在冀州先把第一个年给过完。除夕这天夜里，萧母做了一大桌子的饭菜，十分丰盛，鸡鸭鱼肉都齐全了，一共是8个菜，5荤3素，配着白米饭吃，还有白面馒头，又香又软。吃饭的时候，周氏宣布了一件好消息：二嫂，你怀孕了？你真的怀孕了？我已经找秦大夫给我把过脉了，是秦大夫亲口说的，我怀孕快1个月了。
如今月份还浅，让我好生养着，把前3月的胎给做好了。秦大夫说的那指定出不了错了，萧母都高兴的流下了激动的眼泪。盼星星盼月亮，总算是盼来了。她生了这么多儿子，就老大家生了个远哥，人丁不兴。现在周氏终于怀孕了，也算是了结了她一桩心事。媳妇儿，你有了，我要当爹了，我终于要当爹了。萧冕笑得毫无形象可言，他是真的高兴疯了，喜极而泣。一个大老爷们儿流下了感动的泪水。见丈夫如此反应，周氏觉得自己所遭受的苦难都是值得的，终于守得云开见月明了。大家由衷的为周氏感到开心。今夜开了一坛子苏燕青之前带过来的女儿红，美酒醇香浓厚，美食治愈人心。除夕夜双喜临门，萧父建议大家都喝一点酒乐呵乐呵，当然了，周氏除外。除夕夜当然少不了发压岁钱的这一环节。萧母已经缝制好了许多红色的小布包，里面装着的银钱不算多，只是图个热闹和吉利罢了。今年是江穗在萧家过的第1个新年，他来了萧家大半年的时间，给萧家带来了太多的惊喜和好运，所以他的红包比其他人的都要大。来，新岁新年，压岁钱人人有份儿，不要嫌少啊，只是图个吉利而已，希望来年风调雨顺，万事大吉。今年呢，是穗穗在咱们家过的第1个新年，这一年他对咱们一家子的贡献可不小，多亏有了他在，咱们这一家子人才能这么全虚全影的坐在这里，过着吃穿不愁的生活。他呀，功不可没，所以啊，穗穗的红包比你们的都大，你们可不能有意见。哼，有意见也别说出来。娘，您这话说的，我们能有什么意见？咱们是这么小气的人吗？行，没意见就好。月梅啊，你往后就在家里好生养着，想吃什么想喝什么尽管和娘说，只要不是天上的星星月亮或者是什么咱们买不起的东西，娘都想法给你寻来。你呀，就安心养胎，什么都不用你做。只要儿媳妇听话乖巧，萧母都是很乐意宠着的。做她的儿媳妇没别的，就一句话，没有婆媳难题。谢谢娘，我现在还没害喜呢，等我想吃的时候肯定不和您客气。除夕夜里街上热闹非凡，从年28开始一直到年初3都没有宵禁，大家想在外面待到什么时候就到什么时候。一顿饭下来，江穗也喝了3杯酒下肚，只觉得自己的脑袋有点昏昏沉沉的，胃里像是火烧的一样。萧兰兰喝的比较多，她一杯接一杯的喝得老上头了。等到年夜饭吃完的时候，她已经趴在桌上不省人事了。萧母把她扶回了房间里头，她睡得很沉，但眉头却是死死的皱着，睡梦中还在流眼泪。萧母作为她的母亲，见女儿这个样子，她知晓她心中有心事。这1个月以来，她的状态明显不如之前那般活泼了。问她呢，她又不说，只说自己没事儿。萧母有些无奈，闺女大了，心里藏了事，有了自己的小秘密，她问多了也不好，不问这心里又惦记。给你。你哪来的？几天前我在街上给人写对联赚的，算是给你的压岁钱。可我什么都没有给你准备。不用你准备，只要岁岁平安就好。这情话张口就来，撩拨的江穗心里的小鹿都快要撞死了。早早的脱了鞋袜躺在床上，俩人相对无言。只是江穗喝了酒，躺了一会儿以后，后劲儿完全上来了。他做了一件自己一直以来想做的事情。我可以亲你一下吗？小丫头提出了一个她完全意想不到的要求。还没等她回答，她已经吻了上来，精准的在黑暗中找到了那消想已久的薄唇。萧河川的周身似乎有一股电流闪过，他感觉自己像是被施了什么咒法一般，动弹不得。江穗的唇软软的，是温热的，而他的唇一贯冰凉。江穗像是蜻蜓点水的亲了一下，见美男似乎没有反抗，他又大着胆子再次亲了下去。这次停留的时间比较长，他甚至在他的唇上辗转了一下。萧河川快要疯了，他觉得自己的理智差点不保。江穗得偿所愿，他身子有点发软，一个没支撑住，一整个就坍塌了下去。
身子软绵绵的压在了萧河川的身上，他的脸埋在他的颈窝处，热热的很舒服。他小猫似的蹭了蹭，然后满足的无所顾忌的睡了过去。拱完火，聊完了人，他就睡着了，还真是不负责任，丝毫不管被撩拨的人的死活。到第二天早上，江穗果然忘了自己昨天晚上干了些什么了。大过年的，倒也不必起这么早，天冷，再多睡会儿。也不行，二嫂如今有孕不方便，我得帮着娘做饭呢。还有兰兰呢，你怕什么？我记得兰兰昨天晚上醉得不省人事了，这会儿应该也起不来吧？哎呀，我还是先起吧。这你都记得？那你还记不记得昨晚你对我？啊？我对你怎么了？真不记得，还是假不记得？真不记得了。江穗没开玩笑，他就是不记得了。他是那种喝多了就容易断片的，胜在不吵不闹。萧河川就知道意料之内。那个，我昨晚干嘛了？萧河川不说话，保持沉默。这江穗更慌了，越是得不到答案，他就越想得到，但是又不能一直厚着脸皮一直问。他慢吞吞地穿着衣裳下床，穿鞋准备出去。我昨晚到底干啥了？想知道？晚上再告诉你。我昨夜没睡好，还想再睡会儿。江穗服了，人已经转过身子背对着他睡了，看样子这是打算把他的胃口吊到底了。罢了罢了，江穗不再多问，不情不愿地出了房门。兰兰，1个多月以前，我外祖父派遣我去了襄州巡查积善堂分号，走得匆忙，没来得及和你说一声，是我的不对。他还以为他是因为自己不声不响了这么长时间在生气呢。你的簪子我不喜欢，现在还你。很简短的一句话，以至于苏燕青都还没有反应过来，人已经转身小跑着走了。低头看着怀里的盒子，他压根想不明白这是为什么。明明1个多月以前还好好的，怎么如今变成了这样？说不慌是假的，他是真心心悦萧兰了。如今他把自己表心意送的簪子都还回来了，是个什么意思？一目了然。萧兰兰神情麻木地回到了房间里，一整日都没有再出来。相比之下，苏燕青则是镇定许多，一路上他都在反复地想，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这事他得查个明白。总之，他是不会轻易放弃的。一路上他是越想越不对劲儿，他仔细地理了理思绪，想起来自己对萧兰兰的情谊似乎只有他母亲知道，并对此表示强烈的反对。以他母亲那个脾气，只怕是趁着自己不在冀州，私下里去找萧姑娘的麻烦了。想到这里，他的脸色阴沉如水。萧河川见自家妹妹这个样子，内心说不心疼那是假的。他上辈子过得那般艰辛，这辈子好不容易能当个正常人了，他只希望他能日日开开心心的，一切都得偿所愿。可如今看来，有人从中作梗，意图毁坏他内心的期待。萧河川知道，无非就是家世的原因遭人嫌弃了，可假以时日，眼看他起高楼，到时候就是人家上赶着来攀他的高枝了。苏燕青人是不错的，不忘本，也有才华，可是他家里那个母亲实在不是个善茬。萧河川越发觉得自己应该尽快变得强大起来，让人家不敢再看不上他们家才是。总之一句话，如果找不到合适的，他也不会强求萧兰兰一定要嫁出去，他可以养她一辈子，给她一辈子的庇护。但如果他实在是喜欢，非要得到，那他也会尽自己最大的努力去帮他得到，不管以什么方式，只要不伤天害理就行。重生回来的萧河川在某些方面变得偏执，人也更加的腹黑，让人捉摸不透。江穗期待了一天，总算是到了晚上，他洗漱干净，早早的就躺在了被窝里，等着一会儿质问萧河川自己昨天晚上到底干了啥不得了的事情。萧河川一直在挑灯夜读，看一本书看得入迷。这书是苏燕青白日里过来特意给他带来的几本孤本名集。江穗左等右等，感觉自己眼皮子都要打架了，那人居然还没有洗漱一下上床睡觉的意思。萧河川早就察觉到了某个小丫头的躁动难安，嘴角一直憋着笑。昨夜他惹了自己，可是害得自己大半夜不得安眠，今日非得把场子找回来不可，也叫他尝尝的滋味。河川，
我昨天晚上做什么了？你快告诉我好不好？你真想知道？想知道。那好，你过来，挨我近一点。两人之间还隔着2拳宽的距离，对萧河川一向没有戒备心的江穗很乖巧的往他身边挪了挪。你昨夜醉酒轻薄了我，就像这样。他沙哑着嗓音，极具蛊惑性，慢慢朝他靠近。江穗还没来得及反应，嘴唇便被人堵住了。萧河川可不和你玩什么蜻蜓点水，他的吻来得缠绵悱恻，若即若离的。江穗一整个大脑宕机，江穗甚至忘记了要做出反应，他像是被施加了定身术一般。面对萧河川这种程度的亲吻，他有些招架不住，感觉飘飘然的，竟然有点沉溺其中。闻到情深之处，萧河川骤然停了下来。他想到江穗也才15岁而已，他还太小了，他不愿这么早便要了他。别怕，你还小，我不会真的对你怎么样的。现在你知道昨晚自己做了什么吧？江穗知道了，也切实的体验到了，但是他敢肯定自己没有他这么会。难道男人在这方面都是无师自通的？今夜两人之间的距离增近了许多，抱着他，萧河川睡得十分安稳，梦中不再是那些不堪的往事。苏府同样不安宁。苏燕青得知自己在去往襄州巡查期间，他母亲居然私底下去找了萧兰兰，为此他再次和苏夫人吵了起来。他让苏夫人不要去管自己的事情，他已经长大了，不是个小孩子了。而苏夫人却是一口咬定是萧兰兰和他告了状，如今让他们母子之间离心争吵。刘嬷嬷说的果然没错。苏燕青说是自己查到的，他不相信。一气之下，苏燕青干脆搬去了外祖父那里住了。这才大年初2，苏夫人气得不轻。而苏燕青一心想着要如何和萧兰兰解释这件事情，并非是他的本意，他也不知情。他很清楚自己母亲的秉性，必然是对人家说了什么不好听的话。萧姑娘是个傲气的姑娘，她肯定会受不了，所以才会急于和自己划清界限。他还得想办法见萧兰兰一面才好。萧河川打听到年初6这天，冀州的西湖上有一场诗会，规模不小，而初5这日便可以拿着投名诗前去报名，只要这首诗过了，便可以获得进入传芳的资格。这种规模的诗会给出的彩头一定不小，只要拿下这彩头，去白云书院的束修就不用愁了。随手写了一首诗，萧河川便准备拿去报名了。但是在去之前，他还是拿去给江穗看了一下。只看一遍，江穗就觉得这首诗已经很强了，当成门槛来用，要想进入诗会根本不在话下。萧河川来到西湖的时候，一艘巨大的游船停在西湖边上。上辈子他来过很多次，并不陌生。但凡是在这艘船上举办的诗会，规模都不会小了去，几乎云集了整个冀州府的才子佳人，大家以文会友，琴棋书画、诗词歌赋各有所长。这一次的诗会是由冀州首富谢家发起的，这艘船便是谢家的财物。他走上前来做了个揖礼，报上自己的名姓，然后递交自己的诗文。这人谁啊？这么寒酸，居然还是用的白马纸。没见过，但这穷酸样子，估计就是冲着谢家给的彩头来的，能有什么本事？有没有资格进诗会还得另说呢。好奇，他写的到底是首什么样的诗，上得了台面吗？这些人大多都是这种秉性，一个个打着做学问的气质，还以为品性有多么高洁，实际上都是一些庸俗之人。萧河川已然见惯了这样的嘴脸，根本不当回事儿。那些话语不咸不淡地传入他的耳中，直到谢家这位门客轻轻咳嗽了2声，众人才停止了议论。谢家这位门客姓戚，众人称作戚先生，亦是学识渊博，是谢老爷最看重的一位，所以才让他来当门槛，筛选真正有实力的文人墨客。萧河川的诗一到他手上的时候，他就被这一手漂亮的字给震惊了。这气势，这笔锋，可以说是独具一格，绝无仅有的。就算是有人想要模仿，怕也是十分不容易。萧河川写的一首7言绝句，不过是他的即兴创作而已，以冬季和雪为主题，侧面涵盖了对冀州城的赞美，再夹杂上一些独特的诗意。戚先生边看，眼神之中透露出惊喜，他频频点头，很是满意。
萧鹤川，萧公子是吧？正是。请问戚先生，萧某这首诗可否够资格参与明日的诗会？够的，够的。萧公子这首诗写得太好了，这字也是一绝呀。戚某自认一首字写得还算过得去，可如今见得公子的字，说时是小巫见大巫了。没成想天外有天，人外有人。不知萧公子是哪家书院的学子啊？又是哪位名士手下的学生呢？说来惭愧，在下刚来冀州，还未曾进入任何一家书院考学，亦无老师指点。萧鹤川实话实说，更让戚先生疑惑了。他见他的表情，属实不像是在胡诌。他心想，难道他是天才？戚先生今天看了这么多首诗，还没有见他露出过满意的笑容来。刚刚那些在背后曲解萧鹤川的人，此时一个个都茫然了。难道人家是有真本事的？萧鹤川和戚先生的对话，他们都听见了。此刻他们很想一睹萧鹤川写的诗还有字，看看到底是有多好，能得戚先生另眼相待。戚先生，既然如此，可以给在下腰牌了吗？过了筛选以后，就能得到一个木牌，相当于是入场券。他给了萧鹤川为数不多的一块楠木牌，这一举动震惊其余人800年。大家都在想，他凭什么呀？名不见经传的，还是头一次来，是否太过高看了些？萧鹤川拿到这楠木牌子倒是不意外，拿了他就走了，走得很潇洒。他一走，众人都围了上来，想要看看萧鹤川到底写了啥。戚先生也没拦着他们，只是再三警告，传阅可以，但不要弄坏了，他还得拿回去给谢老爷看看呢。众人在看到萧鹤川写的这首诗以后，集体沉默了。好嘛，确实是他们有眼无珠了，明天有好戏看了。萧鹤川在回家的路上遇到了苏燕青的马车，他才没走多远，苏家的马车迎面而来。鹤川，你怎么会在这里？苏燕青正愁不知道用什么理由去萧家，现在碰见了萧家人，正好是个机会。他这几天和祖父提了一下萧家的事儿，祖父已经答应邀请萧家人来府上做客了。今日正好和萧鹤川提一嘴，让他们一家人选个日子，这样一来，他就有机会见到萧兰兰了。啊，我想参加谢府举办的诗会，刚去递交了投名诗。鹤川还喜欢作诗？那你的投名诗过了吗？还行，随便写写，勉强通过了。我也在谢家诗会的邀请之列，看来明日可以一睹鹤川斗诗的风采了。苏燕青十分好奇萧鹤川的水平。对了，我祖父诚邀萧家众人前往他的别院做客，正想找人告知你们，没想到今日便遇到了鹤川，那就只好麻烦鹤川老弟回去转告一下萧伯父和萧伯母他们，请各位选个方便的日子，我祖父好提前做准备迎接，以表萧家众人对我的救命之恩和关照之情。苏无病老先生邀请他们过府，这分量可不轻啊。他在冀州可是个大人物，德高望重，名声放眼整个大清朝都是有分量的，可以说很看得起萧家了。这也恰恰说明他对苏燕青这个孙儿寄予厚望，才会把他的事儿当成自己的事儿。如果今日是苏夫人说要邀请他们，萧鹤川一定会当场拒绝，但如今是苏无病老先生，他就要好好考虑一下了。此事我说了不算，还需回去和家里人商量一番，这样明日诗会之上再回复苏兄，可行？好，那明天再议。我今日还有些事，就先不奉陪了。鹤川你随意。他还赶着去一趟谢家传方，眼看着就要过了约定的时辰了，便不再和萧鹤川闲聊了。萧鹤川目送苏燕青的马车离去，他看着他的马车，内心不知道在思索着些什么，眉头紧锁着。片刻后，他才转身继续朝着回家的方向而去。他只是在想，其实苏燕青这个人怎么看也都是优秀的，有才华，人也随和，长得也还不错，兰兰会喜欢他也无可厚非。但是他能否是兰兰的良配？苏二公子，你来得正好，刚刚收到一首好诗，邀你共赏。苏燕青一来，众人都主动压低了声线，回头看他。这位主也是个不可多得的才子，而且还有强大的家世，他们可不敢在他面前造次。是吗？我看看。苏燕青隐隐感觉这应该是鹤川的手笔。诗到他手上的时候，看那独特的字迹，苏燕青就知道果然是他。再看这整首诗，他读下来目露惊喜，没想到鹤川居然有如此才情。他之前还说勉强过了，当真是谦虚的不行。
看来明日的诗会颇有看头了。萧鹤川回到家里，江穗正在和萧母商量着要去哪里回收大量的红薯还有土豆，很多东西都得准备，年后才好择日开业。如今是冬日，阳光少且空气潮湿，想要晾晒红薯淀粉还需要一定的时间，所以得早早的准备起来。萧鹤川把苏燕青祖父邀请他们上门做客的事情说了一下，问问众人的意见。鹤川，苏二公子是你和穗穗还有兰兰救回来的，爹娘都是粗人，去了大户人家也不懂规矩。你是读书人，穗穗和兰兰都是稳重的，要不就你们3个去就行了。是啊，我们一大家子这么多人，要是真的全去的话，那有多不合适，还是你们3个去吧。萧母这次和萧父的意见统一。萧琴要给远哥儿在城内找家合适的私塾，他表示没空。萧冕要照顾刚刚怀孕的周氏，他也表示没时间。萧毅就更不用说了，他就不爱这种场合，束缚和规矩太多了。如此也就只剩下萧鹤川和江穗以及兰兰了。四哥，我也不去了，我最近身子不太方便，你和四嫂去就行了。你先不要急着拒绝，咱们不是要立马就去，你想好了再说。我只是和你们提前打声招呼，大家现在都还有后悔的机会。萧鹤川重来一世，他只愿自己的妹妹这一世能得偿所愿，开心的过完一生。但凡是他想要的人或者东西，他都会尽最大的努力帮他得到。四哥这么说，萧兰兰有点心虚，干脆转回房间躲着了。江穗一看，萧鹤川肯定是知道点什么了，才会这么说。难道是苏燕青告诉他的？但他现在最关心的还是萧鹤川有没有拿到诗会的入场券。鹤川，你太厉害了，我就知道你是最棒的。不可否认，江穗有点小心机。他自从和萧鹤川有过那一次的热吻以后，他就控制不住的想要和他亲近。女生都是这样的，在面对自己喜欢的人的时候，都想要和他黏在一起，尤其是在知道对方也对自己有意的情况下。你就不怕我明日空手而归？不怕，你不会空手而归的，我相信你。既如此，断不能让娘子你失望。他现在还不知道明日谢家诗会的彩头是什么，不过只要拿下这场诗会，白云书院的束修就不用发愁了。两人继续相拥着，似乎谁都没有想要停止的念头。外面寒风呼啸着，屋子里烧着炉火，暖烘烘的，是这样的岁月静好。良久，还是江穗主动松开了抱着他腰的手。好了，你看书吧，我去帮娘做事了。辛苦你了。这个家多亏了有他，才能有如今的安稳。他这一句辛苦了，包含了太多。谢府，戚先生带着今日最佳诗文回来和老爷交差，正巧白云书院的叶院长也在他家做客。叶从文准备从这一次的谢家诗会中挑选几个不错的苗子招入白云书院。老爷，今天算是遇到宝了，来了一个想参加咱们诗会的年轻人，写的一手好字，做的一手好诗，人也是气度非凡，一表人才啊。是吗？诗带回来了没？带回来了，您过目。谢老爷本来没有抱多大的希望，近2年出色的年轻人的确不多。戚先生每次都说有好诗，其实也就是中规中矩。这一次当诗到手的时候，谢老爷露出了欣赏的表情。好啊，好，蛮好，的确是好诗啊。哎呀，尤其是这首字，让人眼前一亮。那么多的学子，我还是头一次见到这么好的字。谢老爷的反应成功的让叶从文来了兴趣，能被这老家伙连夸3个好的，估计是真的有点东西的。他一直等着谢老爷把诗拿给他看看，结果这老家伙他还看上瘾了，一直来来回回的看，边看边夸。此作诗的年轻人姓甚名谁啊？哪家学院的学子？姓萧，名鹤川，他还未进入任何一家书院考学，而且他说了，他没有名士授课，全是自学的。冀州能喊得出名字的那些个出色的学子不多，的确没有听过萧鹤川这个名字。这说的叶从文越来越感兴趣了。这么一来的话，要是人真的不错，他得努力把人招揽入白云书院才是。谢老爷，能否给我瞧瞧那诗？谢老爷才想起来叶院长还在一边呢。叶从文终于拿到了这诗，他和谢老爷的反应差不多，眼里绽放出光芒。他心想，
明日一定再去一探究竟，看看这个萧鹤川到底有几成功力，他才好抢人。明日来抢人的肯定还有其他几家书院，他白云书院必定是要首当其冲的。叶从文回到叶府的时候，叶舒正在花园里看梅花，他每天都是一副冷冷清清不高兴的样子，似乎对什么都提不起兴趣。这天生的腿疾造就了他这喜怒不定的性格，就是叶从文这个当爹的每每看到他都有点发怵。爱妻早逝，他就这么一个女儿，尽管他天生有残缺，他也还是把她宠着，凡是他想要的他都会满足他。父亲安好。也是见他兴致不高，叶从文主动提起了诗会的事情。珠儿啊，明日谢家的诗会你要不要去看看？今日有个年轻人递交了一首投名诗，水平极高，必定能入你的眼。据说这年轻人生的气度不凡，俊美非常，一手字更是出神入化，龙飞凤舞。他可是拿到了楠木牌的人。叶从文知道他这女儿喜欢长得好看的，院子里的丫鬟小厮就没有一个长得丑的，他不想天天看一些歪瓜裂枣污眼，本来就已经很烦了，要是再看见的都是一些相貌丑陋的丫鬟小厮，他会更加烦躁。哦，那父亲把那诗拿给我看看。诗在你谢伯父手上，不过为父背下来了，为父念给你听。叶从文还特意清了清嗓子，然后给叶舒念诗。父亲，那人叫什么名字？萧鹤川，白鹤的鹤，山川的川，这个名字倒是起得不错，大气。萧鹤川。叶舒轻轻地念了一遍这名字，不知道为何他突然想到了那日在街上无视他的那个人。父亲，明日正好我也没事，那就去一趟那谢家诗会凑凑热闹吧。还是老规矩，您让谢伯父给我拉个珠帘，我不想被太多人瞧见。叶舒因为这腿的原因，一般情况下他是不会喜欢去这种诗会的。诗会上不乏才女，她们一个个身体健全，自诩诗书气自华，个个都骄傲得很。他不愿与她们在一起被比较，如果不是因为对这个萧鹤川感兴趣，他压根儿不会参加这种诗会。见他答应去诗会了，叶从文松了一口气。每每和他这女儿说话，总有一种他是长辈，自己才是晚辈的感觉。如此，那我便找人去谢府说一声，华长寨据说又有实行的冬装了，一会儿要丫鬟陪你去看看，买2身新衣，明日打扮得美美的去诗会。就咱们舒儿这么漂亮，一去必定艳压群芳。叶从文是知道怎么哄自己女儿开心的，对她的了解也是很深刻。果然，此刻叶舒的心情肉眼可见的好了起来，身边的丫鬟们都感觉到周身的气压没那么低了。小姐发火从没有预兆，倒霉的永远都是他们这些丫鬟。正月初6这天早上，萧鹤川洗漱好，吃了早饭，要去参加谢家的诗会。江穗送他出门，萧鹤川替他将额前被风拨乱的一缕发丝别至脑后。等我回来，外面冷，快回去吧。俩人此刻就是一对寻常的恩爱小夫妻一般的相处模式，满足且美好。江穗看着他的身影消失在了巷子口，才转身回去。萧母问他萧鹤川这一大早去了哪里，江穗便随便找了个理由搪塞了过去。因为萧鹤川不想被他们知道自己要去念书，还得一大笔银子，到时候家里肯定会省吃俭用供他一个人，他不愿如此，而且他有足够的实力自己去挣。谢家诗会如期举行，昨日萧鹤川的一首诗已经让他的名字人尽皆知了，今日来诗会的大多都想好好见识一下他的实力。楼上，叶舒身边的丫鬟告诉他，萧鹤川同苏燕青一道出现了。叶舒便让丫鬟掀开珠帘的一角，方便他看人。在他这个角度，刚好能看见上楼的苏燕青和萧鹤川，俩人一前一后的，苏燕青还时不时回头和他说着些什么。虽然距离隔得有点远，但是叶舒还是一眼就认出来，那穿着朴素青衫的男子就是那日在街上无视自己的那个人。看见他，叶舒心里有点气，但又有点开心，也不知道是什么恶趣味。今日他倒要看看，他凭什么这么傲气。至于苏燕青，他看见18岁的他的时候，也是被惊艳了好久，一度生出过想要嫁给他的想法。但奈何苏家权势大，他这情况人家苏家可看不上他，他也有自知之明的。叶舒，一个典型且病态的颜控。萧鹤川似乎有所感觉，有一道目光在打量自己，这道目光他太熟悉不过了。他的眼神总是充满了掌控欲，
轻佻的、不屑的那种势在必得的感觉，让萧鹤川生理性不适。想也不用想，他就知道是谁。半空中，他与叶舒短短的对视了2秒，一些让他极其厌恶的记忆便涌上心头。小厮带着他们来到2楼的雅座，正好是与叶舒所在的地方是对立面。萧鹤川面无表情地坐下，对面的珠帘已经放下来，但那人打量的目光却从未停止。上一世，萧鹤川与他有太多的纠葛，他恨他。那时候，他历经千难万险，才把兰兰带到了冀州府。兰兰因为腿伤没有得到妥善的诊治，一路上走来风餐露宿的，以至于他生了很重的病，几乎瘦到脱相了，发烧到奄奄一息。那天，叶舒一如往常定期在城门口施粥。萧鹤川顾不得那么多，他舍弃了面子和尊严，向叶舒多求1碗粥，祈求他救救自己的妹妹。他清楚地记得叶舒当时的眼神，他坐在轮椅上，用一种居高临下的姿态将他从头到脚打量了一遍，那个眼神很是轻佻，他头一次在一个女子的脸上看见了轻佻。当时他只是不慌不忙地吩咐了下人打了洗脸水过来，让萧鹤川先把脸洗洗干净，再让他换上一身干净的衣裳。他当时不懂，但为了兰兰，他也照做了。焕然一新后，叶舒看他的眼神十分满意，他问他的名字，来自什么地方，家里还有什么人，一一的打听清楚。萧鹤川告诉他，自己只剩下了一个断腿的妹妹，急着救命，其他家里人已经尽数葬身于地震之中。叶舒闻言，露出了惋惜和心疼的神情。到后面，他才知道他是个多么恶心的人。叶舒找人把他和兰兰直接带进城，带回了叶府，还给兰兰安排了一个小院子，请了大夫过来诊治，还找人做了许多好吃的给他。萧鹤川那会儿仅仅是一个18岁的青年而已，不似如今重活一世，经历过大风大浪，早就练就出一身泰山崩于前而面不改色的本事。那时候刚刚经历完灾难，失去了家人，历经千辛万险才来到了冀州。叶舒所做的这些对于他来说是天大的善意。面对着一桌子的好酒好菜，他非常惶恐。叶舒就坐在对面，细心温柔地给他夹菜，还言语开导他。他说他和兰兰同病相怜，他太能理解他的痛苦了，因为自己也不能走路，一生只能在轮椅上度过，所以他一定不会坐视不理的。那会儿萧鹤川以为他是个好人，但萧鹤川不想白吃白喝人家的，他总想做点什么来还债，于是他对叶舒说愿意留下来当叶府的仆人来还债。叶舒却说不用，让他安心住着。兰兰得到了救治，情况稳定下来，叶舒甚至还专门安排了丫鬟伺候他。几日的相处下来，叶舒得知他是个读书人，萧鹤川也才知道原来他是白云书院院长叶从文的独女。叶舒主动向叶从文提出让他去白云书院读书，但白云书院门槛极高，叶从文也不会平白无故地收一个不知道什么实力也没有什么背景的人进入书院，这事关他书院的口碑和名声。在叶舒的再三要求下，叶从文答应亲自考他一次，如果他能勉强达到自己心里的预期，那也可以考虑一下让他进入白云书院读书。叶从文本是秉承着宠女儿才给他的机会，但没想到居然捡到宝了。那时候的萧鹤川虽然没有如今的萧鹤川这么博人眼球，但他的天赋代表了一切。叶从文很满意，决定亲自教导培养他。萧鹤川就像是被什么天上掉下的馅饼砸中了一样，他居然获得了去冀州第一学府白云书院读书的资格。那会儿他对叶家人是满怀感激的，他承诺若是自己以后能有所成就，定会报答叶家的恩情。那时候叶舒还没有完全露出自己的真实面目，他依旧扮演着一个温柔知心的白莲花人设，可是内心阴暗的人始终是阴暗的。兰兰一直在叶家休养，吃喝都是叶家的。萧鹤川想着自己要早日把他接出来，给他安排个小院子住下，寄人篱下，总是心不安理不得的。所以他进入白云书院以后，加倍用功挑灯夜读，每天只睡3个时辰，其余时间都在读书，渴望着有一天能够出人头地。对于他这个突然出现的学子，白云书院很多学生都表示不服，
觉得他是关系户，靠着院长女儿的庇护才能进入白云书院学习，还能被院长重点培养。大家都在笑话他，孤立他，嘲讽他，说他吃软饭。傲气如萧鹤川开始拼了命地证明自己，参加各种诗会，拔得头筹，用实力堵住了他们的嘴，还有嘲讽的目光。也正因如此，当时的仲云先生才会注意到他，觉得他是个不可多得的人才，于是和院长提出要收他为自己的学生，亲自教导。但是叶从文不肯，他虽然身为白云书院的院长，但是在各方面总是被仲云压一头，一直暗自和他较劲，发誓一定要带出一个前3甲的学生证明给他看。萧鹤川是最有希望考中的，他怎么可能放过？这样的荣誉以后只能属于他自己。所以仲云先生几番要人都没有要到，只得暗地里教导萧鹤川单独授课讲学。他惜才，哪怕他以后功成名就了，挂不上自己的名头也没关系。也是得了仲云先生的教导，萧鹤川才发现叶从文和仲云先生的差距有多大，他受益良多。在参加了几场诗会以后，萧鹤川攒下了一笔很可观的财富，有100多两银子。他觉得自己有能力把兰兰接走，租个小院子，再找个人照顾她。于是他向叶叔提出要搬出去住。也是从那开始，叶叔头一次露出了自己的病态。一听说他要搬走，叶叔立马就变了脸，发了暴脾气，说他过河拆桥。他那么提拔他，看中他，翅膀硬了就想飞走，绝无可能。萧鹤川也没想到他会这么说，脸上没有了一贯的温柔体贴，只剩下自私和病态。萧鹤川说自己不会忘记他们的恩情，待日后自己功成名就，会想尽办法报答他的恩情，不会忘本。叶叔却还是不肯放人，把兰兰扣在叶府，不让萧鹤川去见他。叶叔说反正早晚都是要报答的，就让他以身相许，娶了自己做叶府的赘婿，他会帮他照顾好兰兰，让他吃喝不愁，享受荣华富贵，总比跟着他过清寒日子的好。萧鹤川想过很多种报答的方式，但从不可能是以身相许娶了他。那时候他心里还有所期待，日后会找一个自己喜欢中意的娘子，相敬如宾的过完一生。但这个人绝不是叶叔。萧鹤川拒绝了他，也惹怒了他。叶叔为了逼他答应娶自己，不知道给兰兰吃了什么，兰兰再次一病不起，性命危矣。萧鹤川只剩下兰兰这唯一的亲人了，她是他的牵挂，是他的精神支柱。萧鹤川被逼得走投无路，他想不通叶叔为什么行事如此阴狠极端，佛口蛇心，说的便是他吧。最后萧鹤川去找了叶从文，希望他能帮着劝劝叶叔。但是叶从文不知道怎么知道的仲云先生在私底下给萧鹤川授课的事情，他没点破，但是为了永远的捆绑住他，他默认了叶叔的做法。萧鹤川孤立无援，走投无路，无权无势的他寄人篱下，只能沦为案板上的鱼，任人宰割。一边是亲情，一边是自己的尊严和脸面，他艰难地做出了选择。他选择为了妹妹舍弃自己的尊严。某日叶府张灯结彩，宴请四方宾客，萧鹤川成为了叶府的赘婿。他在书院再也抬不起头了。自那以后，少年丢失了自己的意气风发，脸上再无真心的笑容，如同一个提线木偶一般，日复一日的煎熬着。本以为自己就范以后，叶叔就会满意的，他自己做出的那些事已经完全打碎了萧鹤川对他的好印象，只剩下麻木。新婚当夜，萧鹤川坐了一晚上不肯碰他，叶叔发了好大的火，把能砸的东西砸了个遍，瓷片擦过他的脖颈，留下一道细细的血痕，他都浑然不觉，任由他闹。见了血，叶叔才知道害怕，他是爱他的，但是病态的占有欲和掌控欲让他变成了恶魔一般的人。他终于停手，累了便睡了。叶叔知道是他强迫萧鹤川娶的自己，他心里有怨气很正常，所以第二天他软下性子，哄着他，讨好他，还让他去见了萧兰兰。兰兰已然无碍，只是脸色实在是难看。兄妹俩见面的那一刻，相对无言，都红了眼眶。萧鹤川不想把自己的不开心带给他，兰兰也懂得兄长的无奈，不愿去戳他的尊严，让他雪上加霜。他知道是自己连累了他，一切尽在不言中。萧鹤川只是告诉他，让他再忍耐一下，
用不了多久，他便会接她走，离开这里。叶舒对他的讨好并没有持续多久，他耐心有限，萧鹤川总是面无表情，不管他怎么做，怎么陪笑脸，他都不为所动，就是不愿意碰自己。他夜夜宿在书房里面，就是不愿意踏进叶舒的房间一步。他什么方法都用了，特意在书房的床上等他，但得到的只有萧鹤川满脸的厌恶。他越是这样，萧鹤川越是厌恶他。叶舒甚至对他下药，但是萧鹤川的意志力超乎常人的坚定，他手段用尽也无法得到萧鹤川。后来他终于消停了下来，没再使那些阿杂手段了，只是不允许他见妹妹，以此来恶心膈应他，还派了好多家丁围着小院不让他进去。很长一段时间，他只能隔着院门喊兰兰，每每听见他的声音，只能靠着判断他语气里的情绪来确定他是否安好。兰兰每次都会笑着回应他，声音听起来中气十足的，也因此他当时并没有怀疑过什么。时间就这么煎熬着，日复一日的过着。他发现叶舒无理取闹的次数越来越少了，开始频繁的外出，早出晚归的。回来以后还特别的兴奋，有时候喝醉了酒，红光满面的。萧鹤川一点都不在乎他在外面干了什么，反正自己已经完全没有尊严了。在所有人的眼中，不管自己多么努力地证明自己，也不过是一个靠女人上位的软饭男而已。他一门心思只想高中，然后摆脱叶家和叶舒，带着妹妹远离，再也不回来了。犹记得最长的一次，他有半年的时间没有看到过兰兰一眼。有一次叶舒醉酒不省人事，还是他身边的丫鬟实在是看不过去了，悄悄地告诉了他真相。原来叶舒每每在自己这里碰壁以后，就会去找兰兰发泄，轻则言语侮辱，重则对他打骂。兰兰的身上一度青紫一片，伤痕都藏在衣服下面，根本看不见。兰兰一直忍着，什么都不说。鲜少的几次见面，她都要装作坚强的样子，不让自己看出破绽。她有了严重的郁结之心，最严重的时候，她几度想要了结自己，让萧鹤川可以没有后顾之忧。但是第一次以失败告终以后，叶舒家派了人手，一天12个时辰都守着他。他知道萧兰兰是萧鹤川唯一的软肋，也是他唯一能留住萧鹤川的筹码。得知了这个真相以后，萧鹤川没吵也没闹，出奇的平静。他在书房空坐一夜，眼里布满了红血丝，在别人看不见的地方，他眼里蓄满了恨意。恨意的种子一旦生根发芽，随之而来的便是疯狂的报复。叶舒身边的丫鬟，一个如月，一个如星，长期受叶舒打骂压迫，早就已经对他心生了怨怼。他们告诉萧鹤川，叶舒在别院养了几个面首，日日笙歌，玩得特别花。她一个女子做出如此轻浮浪荡之举，一旦这个事情被发现，到了人尽皆知的地步，她的名声就臭了。到时候连着叶家还有白云书院也都会受到不小的牵连。还有几个月便是秋闱，萧鹤川并不急于一时，而是隐忍不语，伺机待发。如今他还在白云书院，自己的前程不能因为叶舒受到影响，所以他要等待时机。他让如月如星去给兰兰带话，让他再忍耐半年，至多半年，他会替他讨回公道，让叶舒身败名裂。叶舒所做出的这些举动，早就已经将当初在城门口救了他们一把的恩情消磨殆尽。萧鹤川从来就不是什么好人，他也有阴暗的一面，他和萧兰兰所受的屈辱必要讨回来。半年之后，萧鹤川高中状元，吏部发布榜单昭告天下。他穿着大红官服，头戴乌纱帽，衣锦还乡。那日冀州全城的百姓都来围观他的风光。叶从文是最开心的，因为萧鹤川不单是他的学生，还是他的女婿，他可谓得意忘形，到处炫耀。叶舒也来了，他暗自庆幸自己当初果然没看错人，强行把萧鹤川留在了自己的身边。殊不知萧鹤川给他准备了一份大礼，他们也风光够了，是时候跌入泥潭了。冀州城那年出了2件大事，一件是冀州历经多年终于出了一位状元郎，另外一件则是叶家独女叶舒偷养了面首的丑事被曝光，她甚至还曾堕过2次胎，这在当时看来可是足以轰动全城的，一时间这成为了全城的谈资。当然这等丑事，萧鹤川作为他名义上的丈夫，
要说不受影响也是假的，但他掌握了唯一的主动权，那就是叶舒不守妇道，他完全有理由给他一纸休书，与他断了那名义上的夫妻情分。叶从文一辈子自诩清高，书香门第，育人子弟，女儿却做出这等丑事，他的脸丢了个精光。萧鹤川写好休书，叶舒却死活不肯接受这个结果。但萧鹤川已经是风光无限的状元郎，以后的前途不可限量，冀州那些官员都得巴结着他。此一时彼一时，最后还是冀州的刺史卖了萧鹤川一个面子，以叶舒违反了期初为由，强行结束了他们的夫妻关系。萧鹤川带着兰兰走得很潇洒，后来的叶家一落千丈，不管人家怎么说他忘恩负义，他都不以为然。自己受的委屈和流言蜚语还少吗？他根本不在乎。这一世不同上一世，叶家休想再掌控他的人生。思绪回到诗会之上，再次回想起上一世和叶舒的纠葛，导致萧鹤川此刻的心情极度差劲，脸色可谓是阴沉如水。怎么了，鹤川？可是哪里不舒服了？无事。鹤川，昨日和你说的去我祖父家做客的事情，你和萧伯母他们说了吗？说过了，但具体哪日有空还需待定。年后铺子要开业，许多事情要忙，且家父家母表示他们都是粗人，唯恐去了不懂规矩，叨扰了苏老先生。是以我会选一个风和日丽的日子，携妻子上门拜访苏老先生。那萧姑娘来吗？苏兄，实不相瞒，你对兰兰的心意我略有所感，兰兰对你的心意无需我言明，你应该也清楚，门第还有世俗观念，如今是横亘于你们之间的一道高墙，难以越过，并非两厢情愿便可以跨过的。据我所知，苏夫人极其看重门当户对，然我萧家满门皆不一，无权无势，与苏家天差地别。兰兰受命格困扰，但一直能做到自行武身。她是个懂事、清醒、明智的姑娘，知道什么该惦记，什么不该惦记。我不愿她受到束缚，只愿她能无忧无虑地过好她的日子。如果你们执意要在一起，那将来所要面对的困难还有很多。她真的能快乐吗？你又能坚持多久？还是说，你能等到她何时？我萧鹤川说的不谦虚一点，亦是个自命不凡的人。我相信，我萧家不会一直是如今的地位，我终有一天要攀登至顶峰，而到那时，我的家人才能无所顾虑地去做自己想做的任何事情。苏兄，你能明白吗？萧鹤川这段话饱含了很多深意，他先是点明两人之间线下所有的差距，又侧面的敲击苏燕青，问他能不能等，能不能坚持。等到以后他们两家达到同一高度的时候，才能无视门当户对这个鸿沟。萧鹤川并没有要拆散他们的意思，因为他清楚地知道自己的妹妹是真的喜欢，既然喜欢，又何必要拆散？我能等，既然鹤川已经把话说明了，那我也不藏着掖着了。请你告诉兰兰，我非她不可，希望她能给我一个机会，我会坚持下去。苏燕青要顶着母亲的压力，一直到他们之间的高墙消失。说白了，也就是要等到萧鹤川功成名就的那一日，一切都不是问题了。他萧鹤川就是要给家人足够的底气。我会把话带到的，至于他如何决定，那我便左右不了了。多谢，有你这句话就够了。短短的一段对话，苏燕青躁动不安了好几天的心情突然得到了些许平复和安定。他现在只想知道萧兰兰会怎么决定，是坚持还是放弃。随着谢老爷还有几家书院的院长和夫子进场，大家陆续落座以后，诗会正式开始。和叶从文一起来的还有萧鹤川上一世不能公之于众的老师仲云先生。仲云先生还不知道他昨天写的诗，今日来这诗会也是一时兴起罢了，压根没想过会遇到什么宝贝。诗会正式开始，题目到时候会由谢老爷还有几位院长来出，完全是随心而来，没有提前准备好，以免有人提前透题做准备。谢老爷先是站在自己的 C 位上，发表了一篇长长的言论，又臭又长，至少对于萧鹤川来说是这样的，他都没仔细听到底说了些什么。谢老爷出的第一题，题目是雅俗共赏，这个题一来就难倒了不少人。这个题目太挖苦人了，要是以风花雪月为题还好办，这雅俗共赏要怎么作诗呢？没有固定要求，你可以是诗，也可以是词，不局限多少句，最终的结果谁的诗最好，由谢老爷和几位院长决定。看着底下人已经在抓耳挠腮了，谢老爷还很气定神闲地喝着茶，和几位院长闲扯着。
目光时不时地瞅一眼不远处坐着的萧鹤川。苏燕青呢，心思根本就不在诗会上，她也没动笔，一直在发呆。这孩子现在满脑子都是萧兰兰的一颦一笑。盯着萧鹤川的人太多了，都想知道他会拿出什么样的一首诗来比拼。陆续的有人已经停笔了。戚先生先看，他觉得还可以的才会给谢老爷看，不行的连被念出来的机会都没有。只有点到题的才能被当众念出来，众人一起欣赏。戚先生看了一圈，这表情是一言难尽。他心想，这都写的啥呀，敷衍至极。不过今日这第一个题目就这么难，属实也是有点为难人了。谢老爷不按常理出牌呀。叶叔今日就是冲着萧鹤川来的，满心满眼只有萧鹤川，想知道他会怎么表现。坐在2楼雅座的大都是在冀州有点背景的，他们要说多有才也称不上，完全是家世加分。遇到今日这种难题，他们都选择观战不参与，免得丢面子。感觉时机差不多了，萧鹤川这才提笔。苏燕青看见他终于动笔了，起身走到他身边，有些好奇。萧鹤川慢条斯理地拿起笔，蘸墨起笔，每个动作都透露出一个雅字。第一句写出来的时候，苏燕青就感觉眼前一亮。萧鹤川写的是一首词，他充分地表达出了雅俗共赏这4个字，语句优美有意境，但又不矫揉造作，也没有故作华丽。苏燕青看得下意识点头，露出赞赏的神情。萧鹤川果然是有真才情的。戚先生见他动了，也直接走了过来，刚好萧鹤川已经写完了。不说别的，就光是看到这首字就足够养眼了，感觉眼睛是被得到了尊重。戚先生拿到手的时候，又一次被这首诗给惊艳了。好了，不用说了，今日最佳已经出来了。他兴奋地拿着诗来到谢老爷身边，看他的表情，谢老爷就知道有惊喜。看了内容以后，果然不出他所料，他再次连说3个好字，亲自站起来，把诗一字一句还带着感情地朗诵了出来。诗念完的时候，现场沉默了，多的是自愧不如，不敢丢人现眼。那些名媛才女们一开始只敢悄悄地偷看萧鹤川，如今都是明目张胆地去看了，一个个脸红红的，含羞带怯。喜欢诗词歌赋的都会被才华横溢的男子所吸引呢。叶从文早已经下定决心了，必须得把人抢到白云书院。几位院长也都是这样的想法，一个个看对方的眼神已经都擦出了电光火石。仲云先生本来是在独自喝茶吃点心的，前面念的那几首诗都入不了他的耳，直到刚刚萧鹤川这首诗一出来，他终于起了点反应，看向了这位年轻人，眼神中透露出些许欣赏。今天这诗会好像比往常的有意思一点了。仲云先生在冀州比较低调，但是他曾经是国子监出来的，光是这一点，想要拜入他门下的学生就数不胜数。他在书院的课不多，但每一堂课都是座无虚席的，无论他要讲什么，几乎都是人满为患。可唯一的一点，他从未对外公布过自己有任何一个关门弟子。萧鹤川对于众人投来的欣赏的目光，并没有表现出多大的波澜，他依旧气定神闲。后面又出了2道题，以春花秋月和登高为题，这2题可比雅俗共赏好答多了，但是无一例外，不管前面的诗有多好，最后都会被萧鹤川的诗给秒掉，压根儿就不是一个级别的，他只要稍微出手，就是别人达不到的水平了。这便是重活一世的闪光点。毋庸置疑，今日这诗会头筹一定是萧鹤川，彩头也理所当然被他收入囊中。萧公子，你是今日的魁首，当之无愧，这彩头是你的了。多谢谢老爷。10个10两的银锭子，还有一方徽墨，一块未经雕琢的美玉。萧公子不必如此客气，我已经许久没见到你这般有才华的年轻人了。我这人呢，最是惜才，以后若是再举办诗会，一定会邀请你，不需任何门槛，这2楼的雅座永远有一个是为你而留的。谢老爷如此赏识在下，是在下之幸。谢老爷和萧鹤川客套完，然后又和苏燕青客套了一下，大家都习惯了客套，说着一成不变的客套话，笑容能有几分真。
萧公子，我乃白云书院的院长叶从文。听闻萧公子还没有进入任意一家书院考学，如今我代表白云书院诚信对萧公子发出邀请，你可以免除考试，直接进入我白云书院考学，可否借一步说话？咱们单独详谈。我江南书院也诚心向萧公子发出邀请，萧公子要是愿意进入我江南书院读书的话，也无需考试，而且我们江南书院愿意免除您的暑修，让你免费在书院内读书，如何？江南书院太小了，还是到我华庭书院来吧。他们说的这些，我们华庭书院也能做到。而且我们华庭书院内环境优美，藏书楼中古籍众多。你要是来了华庭书院，我允许你随意进入藏书楼，随意检阅里面的古籍书本。华庭书院有一座藏书楼，里面的藏书量是冀家几州书院里面最多的，而且它书院里面的园林做得很好，这是一大优势。但是要比起师资，那还得是白云书院。白云书院有仲云先生就够了。不过萧鹤川的心里已经有了考量，他要去白云书院，这一世他要光明正大的拜入老师的门下，将本该属于他的荣光给弥补上。几位院长能如此看得起在下，是在下的荣幸，然在下心里已经有了考量，抱歉了。叶院长，实不相瞒，我想拜入仲云先生的门下，不知可否能与仲云先生单独谈谈。仲云脾气古怪，不肯收关门弟子，一般人是打动不了他的。他如今只希望仲云能够识趣一点，别把人给气走就行了。既然如此，那仲云先生，你不妨给年轻人一个机会，可否借谢老的茶室一用？他随即看向一边的谢老爷，既然单独要聊，那就需要一个独立清静的环境。谢老爷自然乐意做成人之美。先生随意即可。其他几位院长还想挽留一下，再说点什么转还一下，结果叶从文挡在他们面前，非是不让。几位，要不坐下来下下棋？叶某好久不曾与各位切磋了。叶从文今天就一个目标，要把萧鹤川拐进白云书院，这些个绊脚石都得靠边站。几个院长冷哼一声，十分不爽，但又不好服了他的面子，只得不情不愿地回到各自的位置上去了。你想喝什么茶？我看这里有普洱、洛安、碧螺春、龙井。学生懂些浅显的茶道，若是仲云先生不嫌弃，可否容学生献丑一番？你随意发挥。得了他的同意，那萧鹤川可就要正式开始炫技了。萧公子还真是谦虚啊，你可不像是略懂茶道的人。学生献丑了。很好，你这茶泡得深得我心。你也喜欢龙井吗？仲云先生对他的试探和考验已然开始。如果没猜错的话，这是汉中龙井，去碎的新茶，选用的还都是最嫩最精华的部分揉制而成的。这泡出来的茶色泽翠绿，香气浓郁，甘醇爽口，形如雀舌，茶之四绝尽数都占了，是不可多得的好茶。爱喝之人有品。萧鹤川很会拿捏仲云先生，步步都踩到他的点上，这让仲云先生对他的好感开始直线上升。但光看这些还不够，他若是想要成为自己的关门弟子，那所要承受的考验还多着呢。但好在仲云有兴趣和他继续聊下去。外面的人都死死地盯着茶室，想知道里面聊了些什么，毕竟这俩人在里面一坐就是1个时辰了。仲云进去的时候还是一副无所谓完成任务时的心态，而出来的时候面上多了些温和的笑容，还有一些无法忽略的欣赏。年后元宵一过，便来白云书院吧，准备好你的拜师礼。此话一出，众人都震惊了，什么玩意儿？就这短短1个时辰的时间，一向不收关门弟子的仲云先生，这就要决定收萧鹤川为座下唯一一个挂名学生了。现场似乎可以听见几位院长心碎的声音，也包括叶从文在内。他分不清自己是喜是忧，又或者都有。喜的是萧鹤川进了白云书院，忧的是他不能成为他的挂名老师。倘若他以后前途不可限量，那么那些荣誉和荣光只属于仲云了。萧鹤川听见了仲云这话的一瞬间，那种喜悦是无法掩藏的。这一世，他终于可以光明正大的在人前叫他一声老师了。
学生一定不会辜负老师厚望。萧河川再次朝仲云行了一个标准的礼仪，仲云满意的点点头，然后先行离开了。萧河川的内心开始盘算着到时候拜师礼要准备的东西，他也想赶紧把这个好消息带回家去分享给穗穗听。恭喜啊，河川，你这起点如此之高，日后前途不可限量。见你吉言，苏兄一会儿若是无事的话，不妨找个地方喝2杯。行啊，我请。苏燕青不放过任何一个讨好大舅哥的机会。今日萧河川的身份可谓是水涨船高，在冀州的才子圈一下子就扬名了，他可谓是名利双收。你喝酒了？喝了一点，但我还没醉。快跟我说说看，你今天赢到的彩头里面都有些什么？有100两白银，还有一块上好的灰墨，还有一件特别值得高兴的事情要告诉你。什么事啊？然后萧河川便把仲云先生答应收他为名下唯一一名挂名学生的事情告诉给了江穗，包括仲云先生在冀州的地位，以及他曾经在国子监任教的事情。年后他便要准备拜师礼了，这可的确是一件特别值得高兴的事情。河川，那咱们得赶紧把这个好消息告诉爹娘他们呀，他们一定会为你高兴的。江穗下意识的反应就是要转身去把这个好消息告诉给家里人，反正现在束修已经有了，他也不用担心他们会知道真相有什么负担了。见怀里的小丫头要走，萧河川一把把她重新拉了回来，趁着酒醉上头，不管不顾的便捧着她的脸吻了下去。江穗还没有反应过来，就被他炙热的唇给堵住了。100两白银，留50两做束修，剩下的50两，你带着娘和兰兰还有二嫂一起去街上，一人买2套成衣穿。先别急着说不，这是我想为你们做的事，好吗？萧河川对待家里的女眷都是一视同仁的，但对江穗还有不同，他还悄悄地藏着那块未经雕琢的美玉，准备给她一个惊喜。江穗感觉自己是完全被拿捏住了，这男人也太会了。用现代人的思想来看，他有能力，是铁钱利骨，可以放心下注，能赚又低调，还舍得给你花，这谁不爱？萧父萧母听说自家小儿子闷着声，在他们不知道的情况下，居然一个人去了谢家诗会，还赢得了头筹，更是成为了白云书院的学生，还被仲云先生收入门下了。夫妻俩已经震惊到难以言喻了。乖，他们是在做梦吗？哎呀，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真是老天爷保佑啊！我儿前程似锦，我真是太高兴了！萧母已经绷不住了，又哭又笑的，还笑得放肆爽朗。萧父也是高兴坏了，跟着一个劲儿的傻乐。爹娘，你们干啥呢？萧母把门打开，迫不及待的就把这个好消息给公布了出来。现在好了，成为了全家人的狂欢。不行，我明天得出去打听打听，这个拜师礼到底要准备些什么东西，一样都不能少，千万不能懈怠了仲云先生，一定要让先生知道咱们鹤川的心意。萧母就是个说风就是雨的性格，她喜欢忙活，喜欢操心，不过她操心归操心，但是却有个度，不会让人觉得她管得过多了。知道萧鹤川今天喝了酒，所以家里人都默契的没有去打扰他。昨日江穗和萧母在城里跑了很多地方，终于买到了500斤的红薯，还有300斤土豆。现在是过年，码头也没什么活做，三兄弟刚好在家里帮着磨淀粉。怕吵到萧鹤川休息，大家都是等他醒了以后才忙活起来的。恭喜啊，鹤川，以后就是白云书院的学生了，你可真行，闷声干大事。萧父是最欣慰的，好小子，真给你爹争气呀！萧鹤川只是笑笑，给了他爹一个肯定的眼神。一切都在往他预想的方向走，这很好。不过他还有一件事情没有完成，那就是答应了苏燕青的那件事。兰兰，你过来，我有话单独和你说。什么话不能当着大家的面说啊？你跟我过来就是了。萧鹤川直接把昨天和苏燕青的谈话内容说给他听了。他说希望你给个机会，让他能和你聊聊。他说他会一直等着你，这个机会要不要给就看你自己了。如果你想好了，就来告诉四哥，找个天气好的日子，我带着你和四嫂一起去一趟苏老先生府上。如果你想不好，也不必着急，不必为难自己，一切都有四哥在，以后四哥就是你的底气，没人敢看不起你。16、17岁的少女情窦初开，面对喜欢的人，如今执着真诚的爱意，
他如何能抵抗？萧家人都挺好奇兄妹俩谈了些什么，但江穗大概知道是什么。萧河川没有瞒着江穗，过后便把谈话的内容告诉他了。听完以后，江穗不知道作何感想，但是有一点，这一对儿都难以放下彼此，毕竟初恋都是美好的，值得期待的。其实等上几年也不错，双方会变得更加成熟，经得起时间的考验，那才叫矢志不渝的爱。反正萧河川会成为他们所有人的底气，到时候什么门第观念都不是问题了，该是别人敬着他们。当天夜里，萧兰兰翻来覆去想了很多很多，什么念头都有过，在放弃和坚持中不断的徘徊着。最后汹涌的感情还是打败了理智。他心想，自己这辈子才短短10几年，却感觉自己经历了很多，反正什么难听的话都听过了，那为什么不给自己一个机会呢？四嫂曾经说过，比起失败，遗憾才是最难以释怀的，所以他选择给苏燕青一个机会。翌日，萧兰兰主动找到了江穗，对他说想要出去逛逛街，买2套好看的衣裙。四嫂，咱们叫上娘还有二嫂去街上吧，四哥不是说了吗，让你带我们去逛穿衣铺子。这么着急吗？江穗正准备要和萧母一起磨红薯淀粉呢。不是要去苏老先生的府上做客吗？那怎么能没有一套像样的衣裙呢？太朴素了，不太合适吧？那也不急于一时吧，家里还有一大堆活要干呢。萧母看着这么多的红薯，就想着尽快磨完过滤出来，等着年后早点开业做生意，早点有盈利。萧河川他们都在院子里，自然也听见了萧兰兰这话。娘，你们几个尽管出去逛就行，家里有我们这么多人在，还怕活干不完吗？要怎么做我们都知道，反正也都是力气活，用不着你们来干。就是啊，娘，您就别惦记着家里这点活了，这红薯淀粉要怎么磨我门儿清，有我在，出不了什么岔子。哎呀，你就跟着孩子们去吧，难得今天闺女看着有点兴致，你就别扫兴了。贺川也是孝顺，施惠得来的银子，想着给你们娘几个添妆，你就偷着乐吧，咱还没有呢。萧父坐在矮板凳上，语气有点子酸。不过他前头那些话可是戳到兰兰了，当爹的最疼女儿了，女儿的心情真好假好，他心里都明白着呢。但是自己是个当爹的，很多事情他不好和他开口。见大家都这么说，萧母觉得自己再犟就不合适了，于是点头答应了下来。我也能去吗？当然了，难道你不是咱们萧家的人呐？你也是咱们萧家的女眷呐。萧母笑着嗔怪了他一眼，周氏一听不好意思的笑了，笑容有点憨憨的，于是娘儿四个风风火火的就出了门。娘儿四个出门的时候两手空空，回来的时候却是收获满满的，大包小包往家里提，人人有份儿。萧河川都没想到江穗居然会给自己也准备这么多东西，几乎是面面俱到。江穗还想着改天找宋娘子取一下经，让她教自己做荷包和香囊。铺子里的东西都已经准备好了，面粉还有香料什么的也都已经备好了，接下来便是做红薯粉条，存够了一定的用量以后，就能直接择日开张了。他和江穗商量过了，到时候开张的那天把阵仗整大一点，整热闹一点，吸引一下客流。他们有信心，只要顾客进了店吃了他们的东西，就肯定还会有源源不断的回头客，也不需要整什么优惠力度，毕竟冀州的老百姓都不差那几个铜板。拜访苏老先生的日子就定在了初10这日，冰雪消融，阳光明媚。冬日的阳光总是温暖的，照在人身上很暖和，是个适合出游或者拜访友人的好日子。萧母给他们3个准备好了上门需要的礼品，其实他们也不太懂，像苏家这样的人家到底要准备什么才合适，好似太寒酸了不行，太贵的他们又买不起，那不如主打一个真诚。随着马车离苏老先生府邸越近，他心里也越忐忑，不住地绞着自己的手指。别紧张，轻松自然一些，咱们又不是去什么龙潭虎穴。兰兰，别怕，还是那句话，哥哥以后会成为你最大的底气，没人敢瞧不起你，你只管往前走，去做你想做的事，见你想见的人，其他的哥哥给你兜着。萧河川突然说出了这么一段话，江穗有些诧异地看着他，从他的语气还有眼神之中，他似乎看到了很多说不清道不明的情绪，有种历尽千帆忍辱负重的感觉。
似乎他知道自己以后一定会不平凡一般。他心里有了个很荒谬的想法，却又无从取证。肖兰兰用力的点点头，眼睛都红了。真是的，现在搞这种催泪弹都快要到了。不过听完了四哥这段话，肖兰兰的内心真的踏实了很多。萧公子，江娘子，萧姑娘，老爷一大早吩咐我们在后花园备好了茶点。今日天气明媚，正适合赏花品茗。我家二公子和老爷说，萧公子您下的一手好棋呀。老爷平日里也爱好下棋，连棋盘都准备好了，等着您呢。不知道苏老先生的喜好，没准备什么好的礼品，只买了点糕点，略表心意，还望老先生喜欢。萧河川递上今日带来的礼品，管家一看笑了。哟，萧公子，您这里算是送到老爷心坎上了。您怎么知道咱们老爷喜欢这枣泥山药糕，爱喝黑茶呢？前头还念叨着呢，只是他这牙口不好，不能吃太甜的。二公子一直不让来着，难不成是二公子告诉您的？看出来了，这药阁的管家也是个极为温和友善的，看他说话就知道没什么架子，平易近人。也由此可见，苏老先生肯定不是什么难相处的人，要不然底下人不可能这么放松自然。我可没说是贺川心思巧妙，与我一点关系都没有。哎呦，那这不巧了吗？老爷看见这枣泥山药糕啊，指不定高兴啥样呢。是，如今他老人家算是找到借口可以放肆享用了。苏燕青无奈的笑笑，有些宠溺。众人跟着管家进府。祖父，客人们已经到了。来了是吧？快坐吧。哎，都别拘着了，老夫不喜欢讲规矩。哎呀，大家都自在点啊！我这年纪大了，就喜欢打个盹儿。哎呀，见笑了啊！晚辈萧鹤川，问苏老先生安。管家这边很有眼力劲儿，他已经把萧鹤川带来的枣泥山药糕给摆上盘，端到了老先生的桌上了。果然，苏老先生一看这枣泥山药糕，就开始两眼放光。哪儿来的？啊，今儿怎么舍得让我吃了？哎呦呦呦！哎呀，这好，这好，这好，我甚是喜欢呢。萧兰兰看着院子里那些种类不一但又各自开得娇艳的花，很是好奇。你想去亭子外看看吗？我陪你一起。萧兰兰闻言点点头，在这里坐着确实不是个说话的地方，于是便起身跟着苏燕青去了亭子外面。苏老先生一直悄摸地打量着萧兰兰，看着自家孙儿和他的背影，他心里吐槽，这小子眼光还挺毒辣。这萧姑娘虽然是出身普通布衣之家，但是言行举止却是很端庄的，主要是人生的美。这萧家来的三个后辈，在样貌气质上那都是一等一的佼佼者，别的不说，看着就养眼。苏燕青不在，苏老先生总不能冷了场子，于是他换了萧鹤川到跟前来陪他下棋。关键是聊天他也不怎么擅长啊，总不能拉着人家尬聊吧。正好萧鹤川也不知道说点什么来暖场，其实他这个人也有点无趣，话也不多，大多数时候都是安安静静的，更不喜欢奉承别人。而且他上辈子短短几十年的人生，有大半的时间都是别人在想方设法的要怎么巴结他。江穗就在一边看他们下棋，这个下棋他是真的看不懂一点，只能说传统文化博大精深。画面转到萧兰兰和苏燕青这边。兰兰，贺川有把我说的话都转告给你吗？萧兰兰闻言低头看着脚尖，她点头默认了。那你是怎么想的？你真的愿意为了我去对抗你的母亲？我愿意，虽说百善孝为先，他其他的要求我都可以听他的，但唯独相伴一生的人不能将就。我苏燕青这辈子只对一个姑娘心动了，那就是你。第一眼见你的时候，我就知道我忘不掉了。长这么大，我从来没有像现在这样过。既然我母亲在意门第，那她就在意好了。我愿意等你，多久都等。总之，我不愿将就别人，我也不愿错过你。贺川也说了，只要我等得起，以后一切都不是问题。婚后他会直接带着她开府另住，避免了婆媳两人之间会产生不必要的纠纷，这也是他给她的承诺，也是保障。就算以后门第的问题解决了，那我命格的事情又该如何？兰兰，实不相瞒，我母亲可能会在意别的，
但绝不会在意这个，因为他自己的命格就不好，也是克夫命。他当年也是20岁了才嫁给我父亲的，也是因为命格的原因，迟迟没有合适的婚配，直到遇见了我父亲。我父亲不在意，我祖父也不在意，他是过来人，他又怎么会拿这件事情对一个同病相怜的人刀剑相向呢？他拿出自己随身带着的那只被他退回的簪子，小心翼翼地从袖子里探出一点头递给他，他怕他不愿意再接受了。萧兰兰有点想放声大笑，她觉得苏燕青好可爱。我觉得今日这发髻上似乎少了点什么，你觉得呢？苏燕青秒懂，特别高兴的就把簪子在他头上比划了一下，找了个合适的位置。江穗一直有默默的注意他们两个，看见俩人相处的自然，还有说有笑的，他无奈的笑了笑。还是这样的兰兰看着比较真实，他就应该一直是被阳光笼罩的才好。前段时间他太压抑了。萧鹤川的棋艺已经到了炉火纯青的地步，若非是专门把心思都放在这棋盘之上的人，难以和他长久博弈。可偏偏他又很懂人情世故，拿捏人心，他总是暗戳戳的给苏老先生放水。老先生看得出来，但他也不识破，只能说这年轻人很有眼力劲儿，很聪明。江穗在旁边也没闲着，看见有茶桌，他就自顾自地摆弄着茶水。萧鹤川发现他也是懂茶道的，很多步骤他都做得很熟练。哎呦，这江娘子还懂茶道呢？我见你这手法啊，倒是挺熟练呐。苏老，其实我并不懂什么茶道，只是随便倒腾一下，也许是误打误撞吧。卓京的确没接触过这些，他更善于刨除之事，做美食倒是一把好手。我听林旭说过，这江娘子做的那个叫什么来着？那个酸辣粉特别好吃。哎呀，说是这吃了啊，让人念念不忘的。据说你们现在还准备在那个城西那边开个铺子，是不是？继续卖这个酸辣粉是吧？等着日后开张了，我可得找人给我买过来尝尝，让老夫爷念念不忘一回啊！苏燕青把萧家的每个人都和他说过，从他口中出来的每个萧家人都是各有特色的，而且都是大好人。字里行间更是能体会到他对于这种家庭的羡慕和向往。一子落，苏老先生再次赢了棋局。这年轻人老是让着他，他都赢得不好意思了。苏老棋艺精湛，晚辈不是对手。这时候管家过来了，他表示前厅的午饭已经准备妥当，众人可以起身挪步至前厅用饭了。萧兰兰和苏燕青这边花花草草的也看得差不多了，众人转移阵地，只有江穗暗自松了一口气，庆幸自己又一次蒙混过关。这临走的时候，萧兰兰发现自己还单独有礼物，她有点受宠若惊，不敢轻易的接受。苏老先生，这礼物太贵重了，无功不受禄，这我不能要。而且我是来做客拜访的，怎么能走了还拿走主家的东西呢？在此之前，萧兰兰并不知道这盒子里放的是什么。好孩子，这样你得要，而且呢，也不是什么贵重的东西。回去以后啊，你就知道了，别辜负了老夫的一番心意。萧鹤川知道苏老的意思，他这是承认了兰兰所以给的一种态度，所以这礼物能收。既然是苏老先生特意给你准备的，那就收下吧。谢苏老先生抬爱。苏老见状满意的点点头，他年纪大了，精力只有那么多，这会子也是乏得很，想要回房休息了，便让管家扶着自己先回院子了。马车启程，开始往家赶。萧兰兰抱着盒子，迫不及待的就打开来看了。如意，称心如意，看来苏老先生很看重你呢，他是看好你和苏二公子的。萧兰兰本就被这个玉如意给惊讶到了，江穗再这么一解释，她嘴角的笑容都快压不住了，把头埋得低低的，在那儿害羞偷笑呢。萧鹤川看见他这样，心里头说不上来的满足感。只要兰兰真的发自内心的开心，他觉得自己做什么都是值得的，似乎心里对他的愧疚就能少些。别管过程怎么样，不都是看结果吗？只要结果是好的就行。苏老先生大张旗鼓地宴请萧家人的事情，很快就传到了苏夫人的耳朵里，一举一动他都清楚，连玉如意的事情他也知道。苏老并没有刻意隐瞒，因为他知道
很多事情迟早是要说开的。既然如此，那就早点说开的好。果然，苏夫人这沉不住气的性子，第二天她就亲自来到了药阁，找苏老先生谈了。哟，你今日怎么有空来老夫这里坐了？父亲，您知道我是为什么来的，又何必明知故问呢？你想说什么就直说吧。啊，今日老夫我也与你好好的掰扯掰扯。我听说父亲大人昨日请了萧家几个小辈到药阁做客，这是您的府邸，您请谁，儿媳不便过问，也无权过问。只是您居然还送了那萧家小女一柄玉如意，您知道送玉如意代表什么吗？这不相当于把她当做未来儿媳妇看了吗？就萧家这个家世，与我们苏家天差地别，而且咱们家林旭是多么能干的孩子，才华横溢，温文尔雅，在外素有美名。这萧家小女一介布衣，都没见过什么世面，琴棋书画更是一窍不通，日后如何与林旭匹配，我又如何放心将这钟馗交给他呢？娶妻娶贤，琴棋书画暂且不提，他对于打理内宅之事也是一窍不通，以后啊，如何能管好这个家？总之，他俩的事情我是不同意的。秋荣啊，不是我说你，儿孙自有儿孙福啊。你这些年呢，是一门心思都放在林旭身上了，为了咱们这个苏家呀，也是劳苦功高。哎呀，这些我都看在眼里呀。可是啊，你要明白呀，这孩子大了，他有自己的主见了，你抓得太死啊，这反而会把孩子推得更远，对于你们母子之间的情分呢，也没有什么好处。而且呀，你说的那些什么琴棋书画、打理内宅的事儿，这些呀，那都是可以学的。那萧家的小女啊，我昨天看见了，也观察了。哎呀，是很体面端庄的一个孩子呀，人也挺机灵的。这些事儿呢，对他来说应该是不难，只要你日后用心培养。而且呀，你觉得好的呀，他不一定是林旭喜欢的。这不喜欢一个人，不喜欢一件事儿啊，你是怎么看他那都不顺眼。对于林旭来说呀，那也是一样。你能忍受得了自己面对一个不喜欢的人过一辈子吗？你自己都做不到，更何况是林旭呀。父亲，不过是半日的相处，您如何就能断定他一定是最适合林旭的呢？这萧家到底有何种法力，怎么叫你们这一个两个的都为他们说话呢？很简单呢，是因为林旭喜欢他呀。所以啊，在他眼里那什么都是好的。还有一点呢，就是你说的这个门第匹配。哎呀，你怎么能够断定？你说人家日后就不能比我们苏家强呢？你信不信？这假以时日啊，那还真说不准咱们苏家比不上人家呢。或许他们以后能发财，比我们苏家财力更加雄厚，但是我们苏家是书香门第、医药世家，岂是寻常商户之家能比的？苏夫人还没见过萧河川，也没听过他的事儿，所以不知道萧家还藏龙卧虎这一位潜力股呢。所以说呀，你这头发长见识短，妇人之见了吧？我这么说呀，你也别不爱听啊。这萧家的幼子啊，假以时日那是必成大器呀。你可知道他前些天在谢家诗会上那是大放异彩呀，引得冀州的几家书院那是争相的对他抛出橄榄枝啊。你可知道这白云书院的仲云先生当着众人的面亲自宣布啊，收萧鹤川为名下唯一的挂名学生之士啊。仲云先生就是曾经在国子监任教的那位仲云先生。就是他。所以啊，你应该知道人家是个什么实力了吧？这萧家幼子走科举，日后进士及第，人家也是个正儿八经的书香门第。如果他要是考上了前3甲呢，以后就入朝为官，入了翰林院，可就不是咱们家能够比得上人家了。所以啊，秋荣啊，你要是真为了林旭好，为了苏家好，就应该相信我一次的，别再一意孤行了啊，顺其自然。咱们呢，且看日后的结果如何，你总有心服口服的一天的。话说到这里，苏夫人陷入了沉思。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这萧家的确是不可小觑。
但是他光听苏老这么说，他还是不能完全相信，他还得再去打听打听。不是他势利，他的出发点真的就是为了孩子好，为了苏家好。哎，对了，我听说你身边有个那个叫什么刘嬷嬷的，总在你面前嚼舌根子。哎呀，她是你身边的老人不错，但你作为苏家的主母，很多时候就被一个下人给左右了想法，你说丢不丢人呢？啊，本来呀，我是不想管你们这内宅之事的，可是我打听到啊，你这身边伺候的亲近人啊，私底下可借你的事谋了不少的油水啊，中饱私囊。你要是放任不管呢，可是有损你主母的威严呢。苏老这招玩得妙啊，精准拿捏了苏母的气性。他是最不能忍受自己的威严受到影响了，尤其是那一句堂堂当家主母居然被一个下人3两句话左右了想法。他仔细想了想，还真是，有时候自己就是很容易听了刘嬷嬷的教唆做事，感觉自己被他给掌握了一样。这主仆之间一旦是被离间了，那就有裂痕了。这不，苏夫人出了药阁，想起苏老说的话，她看着刘嬷嬷就有些不得劲儿了，心里想着自己可得好好查查她是不是真的借自己的事中饱私囊。之前见了萧兰兰一次，原本她还觉得这姑娘有几分气性，值得欣赏，结果这刘嬷嬷就总是有意无意的说她这不好那不好的，强行让自己越来越讨厌萧兰兰了。总算是出了年了，过了正月16，到了萧鹤川前往白云书院拜师的日子。家言一行，怀瑾卧鱼。一行，景瑜，你自己选一个吧。萧鹤川选了一行为字，不为别的，景瑜和贺连景的名字犯了忌讳，他自然不会去选，以后少不了和贺连景打交道。一行也不错，义字寓意安静美好，品德高尚，这个字也代表温和儒雅，文化内涵。拜师礼结束，一行啊，望你此后勤勉，一日3省己身，若有过错则及时改之，无则加勉。日后为师会不定时的给你授课的。这广贤堂还有一间空房，你作为为师唯一一名挂名弟子，可选择长期住在书院里。广贤堂的书房里面有很多为师这些年收集的古本古籍什么的，你要多多研读，对你大为有益啊。不用了，老师，学生一家人都在冀州，而且家里离书院不远，况且学生已经有了妻子，在外常住多有不便。萧鹤川当着众人的面坦言自己已经婚配，这一点倒是让众人再次不解。没记错的话，他才18岁吧？这就娶妻了？仲云其实并不是很诧异，这段时日他私底下打听了萧鹤川的一些背景，所以得知他以前是在什么环境下成长的，又经历过什么，包括他意外痴傻3年这件事。而且他还知道萧鹤川的妻子是一个很普通的大字不识的村姑，可如今他的坦然也让自己颇为欣赏，觉得自己这一次没看错人。一切都以你自己的安排即可，孝顺长辈，呵护妻子，都是大丈夫该具有的品性，只要你的功课和学业能跟上即可。叶从文听说萧鹤川已经娶妻了，倒是很诧异，他只能说自家女儿可能要失望了。自从谢家诗会结束后，叶叔就对萧鹤川的表现异常上心，时不时地问自己他什么时候来书院，一定要告诉他一声，他想和他交个朋友。当爹的还能不知道他的意思？无非就是看上人家了，觉得人家家世一般，所以自信满满。现在好了，人家有妻子，他可以打消念头了。罢了，只要能给白云书院带来好处，他叶从文就愿意捧着。一行啊，你过来量一下尺寸，好给你定做量身咱们白云书院的学子服。这是咱们书院的环佩，你收好了。自今日起，你就是白云书院的学生了。日后希望你能严于律己，勤修己身，替书院争光。面对叶从文，萧鹤川脸上看不出来什么咸淡，只是礼貌地接过环佩。这是白云书院学子的身份证明，日后进出书院都需要出示这枚环佩。而且这环佩还内有文章，每一块看似是一样的，但是在固定的地方都刻有学子的名字。顺利进入白云书院，拜了上辈子的老师为师，萧鹤川的一大心结总算是解决了，尘埃落定。萧家一家人都因为这个好消息而狂欢着。听说他以后的字叫一行，萧母只觉得怎么念都好听，于是一遍又一遍地喊他，喊了整个一下午了。
为了庆祝，晚上特意邀请了宋娘子母女来家中做客吃饭，弄了一大桌子的好菜。苏燕青也送来了贺礼，恭祝萧鹤川进入白云书院，仲云先生坐下。这就相当于现在高考考了个好大学，大学还遇到了一个很好的导师一样。萧鹤川第一天到书院上课，进入白云书院，这里的一草一木、一砖一瓦，他都再熟悉不过了。萧鹤川是吧？听说你的字很好，你瞧瞧，我这个字怎么样？齐修远是萧鹤川上辈子在白云书院唯一的好友，只有他愿意和自己说话，和自己打交道。一般吧，还需要再练几年。此话一出，齐修远的脸瞬间就垮了下来。他看着萧鹤川，紧紧地抿着唇，似乎能听见他咬牙切齿的声音。就是这个味儿，太对了。齐修远很想对回去，但是他又没底气，比不上人家是事实啊。我觉得应该是你笔的原因，你如果想着换一支笔的话，说不定有不一样的效果。前世就是如此，齐修远在书法上卡了好久，总觉得哪里不对劲，他又说不上来，后来才发现是笔的原因。把你这狼毫笔借我用用，一会儿夫子来了就还你啊。路遥反应慢半拍，齐修远说完以后，等了好一会儿，他才慢悠悠地回了一个好字。他做了一番比较，还真是，这好笔拿在手上，这质感真是不一样的。这狼毫笔就是用着比较顺手，写出来的字也是行云流水的，似乎像是打通了任督二脉一般。用完以后，他就对自己用了很久的这支笔有了意见了，反正怎么看这个老伙计都觉得不香了。他深深地看了眼正在整理书本的萧鹤川，他神情严肃，也不知道在琢磨啥。最后在夫子来之前，他把笔还给了路遥。一下课，齐修远就主动蹭了过来找萧鹤川。萧鹤川，中午我请你出去吃一顿吧。我知道书院旁边有一家地道冀州菜，好吃还不贵。看在你今天提醒我的份上，这顿该我请你。而且咱以后不仅是同窗，还是同桌。赏个脸呗。可以啊，那我可就不和你客气了。还是按照上辈子的轨迹，他没有拒绝齐修远主动对他散发的善意。齐修远还叫了路遥一起，为了还他早上借笔的人情。路遥答应了，他带着自己的小书童和俩人一起去了书院外吃饭。大多数家里条件不差的，家里离得不远的学子都会选择回家吃中饭。其实书院内吃饭的大都是留宿的学子。这一顿饭下来，三人也算是熟了起来，互相知道了对方的名字，也大致了解了对方的家庭背景。总的来说，暂时萧鹤川家境最普通，家境最好的是路遥，家里做布庄生意的。齐修远的父亲在北街开了一家铺子，是卖油纸伞还有扇面的，收入稳定。他母亲就比较厉害了，据说是在冀州女学任教的女夫子。冀州女学顾名思义，只收女学生，平日里教的都是琴棋书画、女工、内务打理这种，还可以专门到女学学习糕点制作。另外还有插花、茶道、棋艺这种兴趣爱好的培养。据说齐修远的母亲是教花艺的女夫子。三人因为这一顿饭而变得熟络起来。回到书院以后，下午还有一堂课，上完以后，萧鹤川便要去广贤堂听老师单独授课，完事以后他就能回家了。仲云先生问他今日在书院第一天上课可否还习惯，萧鹤川回答一切都好，他反正是重来一次，所以对书院内的一切环境还有人都熟悉，甚至各个夫子的教学方式和习惯他也都是熟知的。课业结束后，他再次踏入了广贤堂的这间书房，陈设还和以前一模一样，甚至很多书籍的位置都没有变过，干净不染一丝尘埃。老师都是亲自打扫，从不假手于人。上一世他为了躲清静，大多数时间都是藏在这书房之中，只有在这里的时候，他的内心才是真正宁静的。从广贤堂出来，却在路过花园的时候偶遇了叶舒。哎，小姐，萧公子来了。萧公子，留步。叶舒喊了一声，以两者之间的距离，他不可能听不见，于是萧鹤川便停在了原地，但并没有回头，也没有回应。萧公子，今日我们家小姐亲自下厨做了几道小菜，想让萧公子您尝尝。萧鹤川没说话，执意把哑巴当到底。萧公子，那日诗会我也在船上，你的诗和字真的是我见过众多学子之中写的最好的了。我也是爱作诗的人，如今天色还早，
可否赏脸在此稍坐会儿？我自己也写了一首诗，希望能与萧公子探讨一二，不会耽误你多少时辰的。真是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狗皮膏药。萧河川要不是看在老师的面子上，暂时不想给他惹麻烦。唉，毕竟自己还要在这里待上2年，他是真不愿意和他有什么话说。不可，我没空，我娘子还在家等着我回去吃午饭。书院内那么多夫子，叶小姐随便请教一个，也比直接问我好得多。再不济，你也是院长的独女，我相信叶院长更愿意亲自指点你。恕不奉陪，告辞。萧河川的语气说不上好，但也说不上不好，反正从头到尾他都没有正眼看过他。看着他头也不回的离去，叶淑肺都要气炸了。如心和如月看着自家主子的模样，知道今天的日子又要不好过了。他到底是什么意思？我从前也没有得罪过他吧？他凭什么这么不待见我？如心如月也不敢开口说话，两个人低着头当哑巴。还有，他家那个乡下村姑到底有什么好的？大字不识，没见过世面，他到底看上他什么了？还好意思拿出来炫耀，真不嫌丢人。萧河川已经娶妻的事情，他听叶从文说了。当时一听说，他这心里头还狠狠地揪了一下。但是又听说是个大字不识的村姑，他又瞬间觉得对方根本没法和自己比。改天他倒是要亲自去看看，到底是什么样的人物，能被他萧河川这么的挂在嘴上，记在心里。萧记粉面庄开业，门面张灯结彩，舞龙舞狮队表现得很好，喝彩声满满，还来了很多白云书院的学子，大家穿着清一色的白云书院学子服，很是醒目。本来萧河川只打算叫齐修远和陆瑶来的，谁知道这2家都是做生意的，深知开业必须要足够的人捧场，于是就在书院里宣扬了一番，呼朋唤友的把平日里互相认识交好的同窗都叫来了，那叫一个热闹。酸辣粉的肉酱粉定价12文一碗，素粉9文；辣味炒饭15文一碗，分量中规中矩，因为要控制成本。土豆泥拌面13文，因为里面小料足。煎饺分大份小份，小份10个10文，大份15个15文，因为个头大，里面还包了肉，反正价格都是合理的。红烧肉汤面最贵，16文一碗，因为它成本也最高，但也不缺人点，全都是江穗亲自研究的，口味卖相皆有保障。半勺皮和酸辣粉一个价，但是点的人少，主要是现在刚刚出年，开春天气还有点冷，大家都愿意吃口热乎气十足的，带汤的更加受欢迎。早上开业这一个上午下来，店铺里面座无虚席，大家忙得喘不过气来。因为萧河川这家店是他娘子一手经营起来的，这所有的美食也是他一个人钻研出来的。说的时候，萧河川满满的自豪感。小兄，令夫人看着不像是大字不识的农妇啊，感觉她比我还有文采的样子。谁告诉你那人大字不识的？我可从未说过，都是你们的猜想而已。他的确没对外面说过他的穗穗是个大字不识的女子，他许多秘密连自己都不知道，但是他也不想点破，相信有一天他总会落落大方的展现给自己看的。经此一遭，江穗在白云书院的风评突然就变了，这还得归功于那些来萧记粉面庄吃东西的同窗们。现在大家都在传萧河川艳福不浅，妻子长得甜美乖巧，贤惠懂礼，还会做生意。晚上关了门，江穗算了一下今天的总账，不算成本的话，总流水是4200文，也就是4两银子200钱。算了一下，今日的成本不到1两银子，按照这样的收益来算的话，他们的总投入是80两银子，保守估算2个月回本。看见这么好的数据，江穗觉得自己这一身的疲惫都可以忽略不计了。打烊以后，都差不多快子时了才回到家里。萧姐一家人今天都累坏了。第二天天一亮，一家人就赶去铺子开张了。店里面一大早便已经坐满了。河川，恭喜恭喜啊，开张大吉！昨日未能亲自来捧场，实在是事务缠身，今日特来赔罪了。哎呦，这整得不错，人还挺多，我就知道你们家的吃食到哪儿都受欢迎。曾先生跟着附和，他的夫人则是在一边掩唇笑得温婉。想吃点什么？我家穗穗又整了几样新鲜的，味道很好，都可以尝尝。那就都上一份吧。来都来了，我惦记你家这口吃的已经很久了。可不嘛，天天嚷嚷着家里的饭菜不香，总想着你们家这口酸辣开胃的粉儿，说的神得很。行，我去和我娘还有穗穗他们打声招呼，
我娘总念叨你们，现在你们来了，让她出来和你们唠唠。苏夫人那边通过和苏老的谈话，这段时间她的注意力都被身边的刘嬷嬷吸引。仔细一查，还真发现这老家伙手脚不干净，中饱私囊，都单独置了宅院了。2个儿子讨了媳妇，儿女双全，过得十分滋润，可把他给气坏了，无暇再管苏燕青的事情。曾先生是再一次被萧记的新品给折服了，一盘煎饺20多个，他一个人就吃掉了18个，其他的他也没少吃。这个煎饺我可太喜欢了，就是家里隔得远，以后要是想吃还不太容易。河川啊，你问问萧夫人和江娘子有没有兴趣把萧记开到城南那边去啊？分好日后是一定会开的，但不能操之过急，先把眼下这家铺子经营顺畅再说，一步一个脚印，稳扎稳打。日后你们要是开了分号到城南，我必定日日捧你们的场。曾先生，您要是想吃的话，我给您送就是了。萧毅连忙表示，他刚刚擦完一张桌子。那怎么能行呢？这么远还麻烦你给我送，我这吃在嘴里也过意不去啊。我还是等你们开分号吧。饭吃完了，苏燕青和曾先生准备离开了。江穗发现这个煎饺卖的是真的好，可以考虑一下打包。这样一来，很多冲着吃煎饺来的客人就不需要等位了，直接用油纸一包，打包带走就行。苏燕青走的时候也打包了2份大份的煎饺带走，准备1份给祖父送去，1份给自己的母亲，也让他尝尝萧家人的手艺，更是侧面的告诉他，萧家如今也已经做起了生意来，而且生意做得很好，很火爆，说不定要不了多久就能在冀州出名了。既然想要从源头改变他母亲对萧家的看法，那就得一直让他知道萧家为之所付出的努力。苏夫人到底还是对自己身边伺候了10几年的老人手下留情了，没有把事情做得太绝，只是收回了财物，然后将他赶出了府去。如今这身边突然换了人，新来的嬷嬷虽然做事稳妥，话也不多，但很多她的生活习性并不了解，还需要慢慢摸索，总是没有老人用着顺手的。但万事都有个适应的过程，她反正也是闲着，可以慢慢调教。这一次她查了刘嬷嬷，顺便整顿了一下整个苏家的下人，好好的立了一波威。不然的话，这满府上下还真的以为他是个花架子、纸老虎，背地里都想和他耍小心眼呢。至于萧家那边，他也不是没打听过，萧河川的事情他得到了证实，公爹的确没有夸大其词。他也好好的琢磨了一下公爹对他的劝告，想了半宿，好像确实是那么个理儿。今天厨房吃错药了，怎么还把早上吃的早点摆到正餐来了？冀州是有蒸饺的，但是多用于早上当早点。母亲，不管后厨的事，这是儿子刚从外面给您带回来的，您爱吃扁食，尝尝看，这是最近新鲜的吃法，您一定喜欢。这算是苏燕青和他服软了，苏夫人也不好给了台阶不下去，于是他还是一副勉强的样子，拿着筷子夹了一个，十分优雅的吃了一口。他几口就吃完了一个，又接着吃了第2个，等到想吃第3个的时候，突然想起来腻子还在一边。母亲觉得如何？一般，没你说的那么好吃。这是萧家的铺子买的，如今他们家的店铺已经开张了，生意特别好，我特意过去买了1份回来，就是想让母亲您尝尝看。他们家生意这么快就做起来了？是，萧家的每个人都是能人，是母亲您低估了人家。那不是怪那个刘嬷嬷吗？老是在我这边吹耳旁风，说他们这些乡下人陋习多，上不得台面，我耳根子又软，你又不是不知道。所以母亲，请您以后不要再阻止我和兰兰的事情了，好吗？您得试着去发现别人的优点，而不是总盯着人家的出身。前些日子，我同女学的几位女夫子喝了一回茶，算算日子，冀州女学如今也开始招生了，那里头是教什么的，你应该也清楚，我就不多和你解释了。反正我就是觉着，咱们家以后的主母在打理钟馗这方面还是必须要会的，以后也少不了出去交际，这品茗插花、下棋论香这种，总得有所涉猎，你觉得呢？他这暗示已经很明显了，要是这傻儿子还听不懂，那他也没办法了。他的意思就是让萧兰兰去女学上课，不会的就学。母亲，您的意思是让兰兰去女学上课？言尽于此，自己琢磨吧。他这么说，苏燕青就确定了，母亲这是已经接受他和兰兰的事情了，
只是他要求兰兰去女学上课，学习以后打理家宅事务的知识。他高兴极了，溢于言表的高兴，还有激动，恨不得现在就去找兰兰说这件事。母亲，那您先用膳，我在外面已经吃过了，药堂还有事要处理，晚上才回来陪您用饭。苏夫人看着他那笑容，恍惚间觉得他似乎已经很久没有在自己面前笑得这么开心了。不过有一说一，果然是有了心上人就忘了娘。苏燕青还没走两步，然后又像是想起来了什么，又折返回来，正儿八经的给母亲行了一个孝礼。儿子，多谢母亲成全。行了，有事儿啊，你就去忙吧。眼看着这煎饺都快凉了，他还想多吃几个呢。苏燕青一走，他立马拿起筷子，惬意的开始享用自己的午餐。只不过平日里喜欢吃的菜他全都没动，倒是煎饺吃了10几个，实在是饱得不行了。他身边新来的嬷嬷姓林，他还吩咐林嬷嬷去萧记再看看，还有没有什么别的好吃的带回来给他尝尝。萧记这边生意依旧十分火爆，下午的时候眼看着人少些了，苏燕青身边的小厮听竹又来了一趟，给兰兰又送了一封信过来。上午的那封信说那是信，打开以后发现里面装的是一张小像，画的是兰兰，还附带了一只早上新鲜放进去的红梅花。这小情侣整得老浪漫了。1天之内收到2封信，这未免也太甜了点儿。江穗在一边打趣，逗得萧兰兰脸都红得像个瞎子一样。打开了第2封信，这回里面有内容了。苏燕青觉得自己太过频繁的去找他会被人诟病，于他的名声也不好听，于是便只能用写信的方式了。他把他母亲的想法告诉给了他，希望他能去女学上课，而且还很详细的说明女学里面教的不是让女子怎么相夫教子、3从4德，学的都是一些有用的东西，都是修身养性的东西，有利于提升自己。反正去了以后绝对没有坏处。你既然想去，那就去，反正家里人多，生意的事情不用操心。我找时间陪你去一趟女学，先打听熟悉一下环境。苏二公子推荐的肯定是不会有什么不好的地方。总之，我觉得你的想法可行。他是以一个好姐妹的角度给他分析的，但具体的或许问问萧鹤川能够更加直白中肯。当萧鹤川听说了兰兰的想法以后，他只是笑了起来，心想这下好了，倒不用他主动开口去和他解释了。女学很好的，里面只招收女学子，而且里面的女夫子们都是有真才实干的，全都是冀州有口皆碑的女子典范。我那同窗齐修远的母亲就在女学任教，我可以直接问齐修远，看看女学1年的束修是多少。于是第2天，萧鹤川就去问了齐修远。齐修远听说他妹妹想去上女学，当即表示自己可以回去和他母亲说说看。女学如果是单学一种的话，束修不贵，有的1个月就能出师了，比如说插花、茶道、香道这些。但是如果都要学的话，1年的束修是30两银子，每天4节课，占用的时间也不多，1天最多2个时辰而已，剩下的时间就可以回来帮着家里看顾一下生意。不过还是建议俩人去实地考察一下。齐修远回家和母亲说了一下，他当即决定亲自当萧兰兰和江穗的导游，带他们游览女学，顺便和他们说说女学的一些主要内容。时间就定在3日后的一早，到时候江穗陪着萧兰兰一同前往。萧家其余人听说他要去女学学习，也是表示十分支持，尤其是萧母，他慷慨地表示，只要他有这份心，那他就愿意供他。不愧是自己的女儿，有骨气，从来不会傻乎乎地站在原地而不去完善自己，自己的尊严和脸面都是靠自己挣出来的。萧记粉面庄已经开业3天了，每天生意都很好，回头客巨多。因为煎饺可以打包带走，所以每天的流水都有好几两银子。按照这种情况发展下去，家里根本没有人能走得开去干别的事情，因为店铺里面每天都忙得要死，人手都卡得死死的。这几天萧记俨然已经成为了整条西街最热闹的一家店铺，也是话题度最高的，1传10，10传100，很多人甚至走上半个小时的路就为了来吃碗粉。随着时间的推移，周氏已经差不多2个月的身孕了，刚好也差不多时间去秦先生那边把脉了。我刚刚是不是听错了？我也不知道啊，像是在做梦一样。周娘子怀的的确是双胎，日后得更加注意一些，而且双胎的肚子会比普通孕妇要大得多，尤其是到了6个月之后，行动会十分困难，往后要半个月来把一次脉。
一会儿我仔细写成方子，上面是平日里要注意的饮食，切记不可大意了。秦先生的再次认证，终于让夫妻俩相信了，周氏肚子里怀的的确不是一个，而是2个。哎呦呦呦，周娘子，你现在可千万不能过于激动，身子要紧，不能大喜大悲。你现在是3个人，5个月前一定要多吃点有营养的，但是不能太滋补，补过头了将来对生产不利。尽量少食多餐，一餐别吃太饱，6、7分就行。这双胎的孕妇风险也是极高的，秦先生建议他们尽早去找好稳重有经验的接生婆和稳婆，到时候生的时候能少吃点亏，也能更加安全。如今的周氏连笑都不敢笑大声的，咳嗽都不敢咳嗽了，觉得自己身上的担子特别重。萧冕让周氏回家歇着，他则是跑到萧记去把这个好消息告诉爹娘他们。老天保佑啊！咱们萧家真是祖坟冒青烟了，居然还给咱们家来了一对双生胎。哎呦喂，你们一个一个的可真争气呀！双生胎在大庆是祥瑞的象征。赶明儿个我得去城外的万福寺一趟，供点香火钱，再给咱们一家子人求个平安符。然后他拿了3两银子给萧冕，让他给老婆买点想吃的，以后要把伙食给他搞好。当他的儿媳妇，只要你人品好，不搞小把戏，一心为了萧家，那他是很乐意宠着的，一视同仁，不存在对谁更加偏心。反正嫁到咱家了，那就是咱的亲闺女，吵架了他都只生自己儿子2把子。现在周氏也不能参与家里的生意了，萧母决定让几个儿子都放弃去码头的活儿，每个月帮着家里的生意，然后根据每个月的总收益给他们适当的发工钱。萧记开业的第5天，生意丝毫不见下降的趋势，很稳定。只是这天下午，店里来了个很特殊的客人。总之，他的出现和整个热闹且极具烟火气的西街格格不入。小姐，这个好像是萧公子的妹妹，不是他的妻室。难怪呢，看着有点卦象，原来是亲兄妹啊。萧琴上来问他想吃点什么。你们家接待客人的都是伙计吗？没有女使？大户人家注意男女大防，而且富人区那边的酒楼饭馆除了有店小二，还有女使，是专门接待女客人的。这就给有点闷葫芦的萧琴整不会了，他赶紧去厨房找江穗。这位小姐，你想吃点什么？本店有粉有面，重口的清淡的都有，还有卖的最好的煎饺。那就所有的吃的都上一遍吧，我要你亲自做的，别人做的我不吃。还好江穗的表情管理能力还行，这要是换做兰兰，早翻白眼了。哎，真是钱难赚事难吃啊！还好他本来也是在厨房煮面的，既然他都要上一遍，那挣的都是钱，他干嘛和钱过意不去？于是江穗笑着答应了下来，转身去厨房忙活了。很快，店里面的单品都被端上桌了，香气四溢，任谁见了都是要流口水的程度。您的粉面已经上齐了，请慢用。说完，江穗就要回厨房。站住！我说了你可以走了吗？他这语气就好像在教训自家的丫鬟一样。店内其他吃东西的客人都莫名其妙地看着他。不是，他摆架子给谁看呢？这么有钱，他去城南啊，来咱们城西干啥？嘿，这你还没看出来啊？来找茬的。哎呀，就是可怜了人家老板娘了啊！本本分分做生意呢，竟能遇到这种挑刺儿的。是人都看出来了，叶叔纯属是来找茬的。这位小姐，我还有其他客人要招呼，请恕不能奉陪。你有事喊一声，咱们店里人手多，能解决您的问题。我只是一个厨娘而已，该回厨房忙活了。也对，像你这样的人，就只配一辈子伺候别人的。这位小姐，您要是来吃东西的，您就好好吃；您要是来找茬的，麻烦您出去，别耽误我们做生意。这桌东西就算我们亏了，不要你的钱还不行吗？您看着也是大户人家出来的，大户人家不是都礼仪教养很好吗？怎么您瞧着就相反呢？难道是平日里太闲了？既然闲人没事干，那就找点事干，干嘛为难我们普普通通、本本分分做生意的小老百姓呢？没错，虽然我们是很朴素的老百姓，做着微不足道的小生意，和你们大户人家自是没法比的，但我相信这不是以权势压人的理由。我们是良民，在你们面前没有高低贵贱之分。就算是闹到衙门，是您出口伤人，我们才反驳的，那也是我们有理。说得好，有钱了不起啊，来这儿膈应人。我认得他
她是白云书院院长叶从文的独女，没想到居然是这样的人。白云书院教书育人的地方，叶院长也算是德高望重的先生，没想到啊，却把自己的女儿教养得如此古怪，不讲理。叶叔太好认了，他这双行动不便的腿，再加上出门的排场，很容易就被认出来了。面对大家的指指点点，他开始控制不住的发抖，没多久脸色惨白。如星，给钱，咱们回家。如心知道他们家小姐这次是真的破防了，回去以后他俩日子又该不好过了。他拿出1块1两的碎银子放在了桌上。哎，给多了，不用这么多。不要了，赶紧走。主仆3人快速回到马车上，然后吩咐马车赶紧离开这个是非之地。中午的时候，萧鹤川抽空从学院里回来了一趟，本来是想着给家里帮帮忙，因为到了饭点，中午家里的铺子客人特别多。但是他一回来，江穗就把刚刚发生的事情和他说了一遍。他表示自己不知道叶小姐为什么对他恶意这么大，但是他不会占便宜，他留下1两银子，多1文都不会要他的，免得惹得一身腥。他把多出来的钱全部准备好，让萧鹤川带回去给叶院长，他们只要他们应得的那份。萧鹤川知道这个事情以后，脸色阴沉的足以滴出水来，滴水成冰的那种。叶叔他凭什么对自己的家人和妻子说出那些话？什么叫他们就只配伺候人？只是如今他还拿不到他什么把柄。叶叔现在就是行为性格极端，但是还没有干出什么匪夷所思的事情。他若是要报复他，还不是时候。上辈子叶叔在外面养面手，似乎也是因为在自己这里长期得不到顺从，所以心里更加扭曲了。但狗改不了吃屎，他总有一天还会落到自己手里。这个仇，他萧鹤川记住了。午后，萧鹤川拿着钱亲自去找了一趟叶从文。我来是给叶小姐找零的。今日上午，叶小姐大张旗鼓地光临了我家铺子，还说了些伤害我家人的话，言语之间对他们满是鄙夷和瞧不起。但我们家也不是喜欢占人便宜的，不属于我们的多1文我们也不会要。卓京让我过来归还找给叶小姐的零钱，虽然不知道叶小姐这么做的目的何在，但我想她是院长您的女儿，您应该很清楚她的性子。我只是希望您能转告她，日后不要再去扰乱我的家人，继续言语伤害他们。毕竟做人留一线，日后好相见。就算是兔子被逼急了，它也是会咬人的。院长与老师都寄予我厚望，我都知道。我既然入了白云书院，就不会辜负各位对我的厚望，但同时我也希望我能安静顺遂的度过这2年的书院时光。一行是不是有点什么误会？舒儿不是那么没分寸的人，不会在外说出那些出口伤人的话来。会不会是你的家人记错了？是不是我家人记错了？院长可以直接去问叶小姐身边的丫鬟，他们全程在旁伺候。叶小姐说了什么，他们肯定清楚。很多话从我嘴里说出来，不足以让院长您相信，所以只能您自己去求证了。一会儿该上课了，学生先告退。叶从文有点气，但是又不知道怎么发脾气。他对于萧鹤川那真叫一个又爱又恨呐。叶从文晚上回家的时候还没进府，下人就来告诉他，小姐又发脾气了。从如心如月口中得知了叶叔今天所说的话，叶从文无奈地叹了口气。他那话对于文人来说的确很过分，侮辱性极强，怪不得萧鹤川生气呢。他只好盘算着怎么样才能让萧鹤川消气了，面子上总得做足吧。至于如心如月2个丫头，他也只能在银钱上面补偿一下，然后给他们放了3天假，让他们回家和家里人团聚几天。等到第2天，叶叔心情稍微平复一些了，叶从文才重新来找他，想和他谈谈。舒儿啊，你就别再执着一些不属于你的人了。你自己说说，这是第几次了？都被你逼走几个人了？这一次招进来的萧鹤川，他事关咱们白云书院将来的名誉和地位，你可不能再任性胡闹了。父亲，我怎么就任性胡闹了？他们本来就低贱，上不得台面的东西还敢来找您告状，装什么清高？为父这些年真是太骄纵你了，纵容的你无法无天了是吧？我告诉你，你最好给我老实点，这2个月就不用出门了，好好在家里面壁思过，反省反省自己。你在外面说出那么些风言风语，还要连累为父的名声受损。这些年其他几家书院蒸蒸日上，越来越好，要是白云书院再出不了几个像样的进士，日后如何在冀州立足？你这富贵悠闲的日子就要到头了，
看近时还哪来这么多东西给你撒的？父亲，你要禁足我？叶舒难以置信地看着他，记忆中这是第一次父亲对自己发火。不然呢？你以为为父和你说着玩？2个月少1天都不行，你须得好好反省才行。我会给你寻个好的嬷嬷，这2个月好好教教你规矩。一个大家闺秀要做到的是温婉大方、秀外慧中，而不是像你这般娇蛮无礼、四处力敌。倘若将来他萧鹤川高中，入朝为官，步步高升，而你却与他结仇，难保他性子日后不会打击报复。所以算是为父求你别再执着了。你要是真想嫁人了，我给你寻个才貌俱佳的夫君入赘咱们家就是。说完，叶从文不再停留，甩袖离去。父亲，你回来！我不要关什么禁闭，我也不想学什么规矩。如星如月不在身边，他也没办法使唤别人。叶从文也是说到做到，第2天就找了2个嬷嬷过来。他觉得1个嬷嬷根本拿不住他的女儿，所以多找了1个。而萧家这边也到了约定好去女学的日子，江穗和萧兰兰一大早便收拾好自己，打扮得干净得体，去了女学。齐夫人不愧是教插花的女夫子，她身上的气质就无一处不透露出优雅，说话轻声细语的，不急不躁，声音温柔，相处起来很舒适。齐夫人走到哪里就介绍到哪里，说得很细致。萧兰兰在里面待得越久，就越是充满向往，她很喜欢这个地方，她一定要进来，要成为和他们一样优秀的人。齐夫人带着他们在女学里面转了一圈，然后邀请他们免费上一节自己的花艺课。这一节课下来，萧兰兰体验感非常好。齐夫人问他们是不是要一起进女学，江穗表示自己可能要晚几个月，因为家里的生意还走不开。兰兰则是可以立马进入女学上课，1年的束修是30两，但是不包吃住，但是上课用到的所有材料都是由女学出的。如果家境困难的，可以选择半年一交，也就是15两，大大的降低了女学生们想要提升改变的压力。而且学院是上3天休2天，1天4节课，每节都不一样。算下来，女学如今有将近200名女学生。30两银子对于如今的萧家来说不算什么难题，完全能供得起。所以他们和齐夫人表示，即日起便可以入学了。但是要回家先和家里人知会一声，好在人员上做出一些相应的调整。而萧记这边，一大早，萧逸便守在店铺的后门，等待送菜的老农把今天要用到的新鲜蔬菜送过来。今天怎么不见梁老汉呢？最近雨水多，我爷爷腰疼又犯了，所以之后几天都是我和姐姐来送菜。弟弟挺爱笑的，很自然地回答萧逸的问题，反倒是姐姐好像有点不自在，她一直低着头，不好意思同萧逸对视。萧逸只是礼貌地朝他笑了笑，他就羞得满脸通红，连忙背过身子去。大直男萧逸可没想这么多，他结了菜钱给他们，还给姐弟俩一人打了一碗热乎的豆腐脑。弟弟连忙道谢，笑得一脸的灿烂。这豆腐脑点得很有水平，豆香味十足，还嫩，喝在嘴里甜甜的。梁翠翠姐弟坐在大厅喝着甜豆腐脑，闻着厨房里传出来的阵阵香味。这老早的就有客人上门了，点上一碗热乎的酸辣粉或者是红烧肉汤面。等待的阶段，再一人来一碗豆腐脑，一个塞一个的会吃。喝完了豆腐脑，外面又下起了小雨。姐弟2个没穿蓑衣，那只能等着雨停了再走了。哎，你们姐弟俩要不要吃点东西啊？哎呦，估计这雨一时半会儿也停不了。咱们家的粉面都还不错，尝尝，给你们优惠点。姐，要不吃点？梁翠翠一直在和自己的胃做斗争啊，她一看见萧逸就心慌。那吃点吧，我要一碗酸辣粉。那我要土豆泥拌面。好，马上给你们做哈，等着啊。酸辣粉加了量，他是能吃得完的，但是又觉得自己要是吃完了，到时候萧三哥过来收的时候，会不会在心里吐槽他太能吃？女孩子春心萌动，她呀就是内心戏贼多。姐，你今天是不是哪里不舒服啊？还是说这个酸辣粉不合你胃口？没有，我就是今天没有那么饿而已。这酸辣粉很好吃。梁翠翠这话说的有些心虚，梁冬摸不着头脑，但他也没过多纠结。结账的时候，萧逸特意一碗少收了他们2文钱，并且表示他们以后来吃都少2文。眼看着这雨还不停，
梁翠翠又放心不下爷爷一个人在家里，就表现得有些急。着急的话，就先披着我家的蓑衣回去吧，下回送菜的时候再给我送回来就行。最后，梁翠翠姐弟俩披着她给的蓑衣，推着板车回家了。萧母当天晚上打烊以后，就回去规整了30两出来，准备给萧兰兰当束修。明日刚好萧河川休沐，由他带着萧兰兰去女学办理一系列入学的流程。兰兰，你要不要写封信，把你进入女学的事情告诉苏燕京？我替你把信转交给她，如何？好，我回去就写。劳烦四哥替我转交给他。萧母这辈子做了很多正确的决定，其中就有他当初不顾村里人异样的眼光以及公婆的反对，执意送了兰兰去学认字。如此才会有了如今兰兰这般三观端正的结果。她很多自信都是因为识字所得的，因为生在农家，女孩子一般是没有读书的机会的。原来的江穗就是。苏燕青收到萧兰兰给自己写的信的时候，脸上那个宠溺的笑容是十分明显的，如沐春风，也不过如此了。知晓她已经入了女学，她自然是很高兴的。同时她更高兴的是，这是兰兰给自己写的第一封信，很有意义，她一定要好好的保存。时间过得很快，萧河川在白云书院已经满1个月了。月底大考，他游刃有余。骆明也是前脚进的课堂，刚坐下不久，周身气压很低。他估计是看到自己的名次了，所以此刻很不爽。可以啊，萧一行，你是甲一的，可以和仲云先生交差了。那你和路遥呢？我第8，路遥第16。我反正连着几个月都是第8，不上不下的。你来了，我本来还在担心，要是升不了名次，还跌了，我娘非得罚我抄100遍策论不可。那我可要恭喜你了，这个月逃过一劫。同喜同喜，你今天是甲一等，中午和路遥去你家铺子吃面，算你的，可行？好说。几碗面他还是舍得的，顺便去给老师买酒，这是答应了他的事情。剩下的1两银子攒起来，攒上几个月，去路遥家的布庄买最实心的布给穗穗做新衣。他还是觉得穗穗的衣裳太少了，以后他要慢慢的填满他的衣柜。看着3人这么有说有笑的，一边的骆明可就越发不是滋味了。他暗自发誓，下个月一定要把他比下去。哪里有竞争，哪里就有内卷，宇宙的尽头就是内卷。但是骆明想要卷死萧鹤川，那怕是不可能了。万年老二这个名头，此后会跟随他很长一段时间，甚至是一辈子。午后，齐修远和路遥如愿地吃到了自己想吃的粉面，免费的就是香啊，还有来自萧母满满的慈爱，往死了给他们加料加肉，给俩孩子肚子吃的圆鼓鼓的，打着嗝走的。萧河川特意买好了酒才回到书院，去了广贤堂拜见老师。老师，这是学生刚从春江楼给您带回来的玉南春，请您笑纳。做得很好啊，你这个月大考的策论我已经看过了，着实值得夸奖，但不可过于自傲。若想成大事，必要戒掉自傲的毛病。有时候太过自信也会锋芒过盛，反而引火烧身。学生受教，定铭记于心。行了，没什么事就先退下吧。今日的授课暂且取消，你可早点回家陪伴家人。今日已缅怀故人，所以这种时候仲云先生一般是没什么耐心给萧河川讲课的。萧河川也懂，所以他什么也没有多说，只是叮嘱老师少喝些，便先退下了。算算日子，萧记开张已经1个多月了，生意一直很好，这也让街上的这些同行们感受到了巨大的竞争压力。萧毅出了一趟门，在街上采购了一些缺少的调料回来，就带回了几个消息，谁家学着他们卖辣味炒饭，谁家学着他们卖豆腐脑，又是谁家又学着他们卖煎饺了。三个默契，其实懂的都懂，大家都是一样的价格，先入才能为主。你瞧，咱们家的生意丝毫没有因为他们的有样学样而变差，这就说明大家心里都清楚，咱们萧记才是最经典的。而且我最近已经在研究上新品了，保证又能在西街火一波。他江穗别的可能不擅长，但在吃的上面他最擅长了。他最近已经开始研究砂锅粉了。今天让大家都坐下来，是想和大家说一个我近日来的想法。最近不是有很多客人吐槽说咱们家铺子生意太好，想在饭点过来吃碗粉面还得排队吗？还有些呢是专门从北街过来的，就奔着咱们家的名声还有味道而来。
所以我就想着，现在生意这么好，1个月就回了本，要不咱们就趁热打铁，继续在北街那边开一家分号，到时候咱们2家店一起做，再雇点人跑堂。咱们家的店铺在西街很出名，基本上已经包揽了西街的粉面生意，别家就是学咱们也学不到精髓。在北街那边虽然也算是有点名气，但远不如西街这边。到时候我和娘就顾好在西街这边的生意，北街那边就交给几个哥哥，大哥、二哥、三哥，你们也学着打理一下铺子，试着挑一下大梁。毕竟咱们家的分号以后肯定会越来越多，到时候1人管1家，拿高额月银，年底还可以分红呢。我们3个来管，我们能行得通吗？除了老3在外说话稍微利落点，我和老2都是闷葫芦来的，怕是难以胜任啊。大哥，在外做生意，人情世故、礼尚往来，这都是要学的，并非是谁生来就会的。重要的是知世故而不世故。正好大家都当做是一次历练，还有提升自己的机会。以后生意越做越大，该学的也总归是要学，总不能还没正式开始就先打上退堂鼓了吧？岁岁说的对，我和你们的爹呀都40多岁了，人家这个年纪都在家含饴弄孙享清福了。你们几个要是还不学着独当一面，你们还指望着我们给你们操心一辈子不成？我觉得四嫂的提议很好，咱们趁热打铁把分号给开起来，早点占据北街的市场。而且女学离北街近，到时候我下学以后还能过去给哥哥们帮忙，看看账本什么的。肖兰兰最近上了几节打理内务的课，其中就有学会看账本算账这一项。她人机灵聪慧，通常女夫子们只需要稍加指导，她就能自己融会贯通。而且她对看账本还挺感兴趣的。我是没意见，家里的生意都是你们的娘还有老4家的一手经营起来的。这说起来呀，我也是给你们的娘打工呢，所以你们说了算。我这当爹的出不了钱，出不了脑子，但是出力气呀。话说到这份上，基本上也就差不多敲定了。江穗一般不随便提意见，一提什么意见就是言出必行的那种，因为他是经过深思熟虑以后才会说出口的。现在就剩下一直默不作声的萧鹤川没有发表意见了。周氏的话，他现在怀着孕，浑身都散发出母爱的光辉，每天要做的事情就是养好胎，顾好自己，他也帮不上别的什么忙，所以家里有什么决策，他自然也不会多嘴。那你呢，鹤川？你觉得我的提议怎么样？百无一用是书生，我每日只知道读书写字，对家里的生意也帮不上什么忙。岁岁不嫌弃我无用也就罢了，既然还特意问我的想法，得其如此，夫复何求啊？家里的生意你们做主即可，我不会插手的。而且岁岁的想法很好，没有任何不妥当的地方。那既然大家都没有意见，咱们就去找铺子准备开分号吧。哦对了，我还想租一个小院子当作坊，到时候去牙行买几个粗石，作坊专门用来磨红薯淀粉和晾晒粉条用。咱们一家子人顾自家铺子已经顾不过来了，到时候还得负责做粉条，更加力不从心。作坊的银子我会想办法，到时候等公出的账出来了再给我补上就行。他现在还有夏婉宁给自己的那1000两银票没动，可以先拿出来用着。不过他也有言在先，公是公，私是私，这钱是他私人的，到时候就得补给他。至于分号选址、选作坊、买粗石这几样活就交给了江穗和萧鹤川去看了。还是去牙行，老地方找老熟人。我既然来了，那当然是诚心要买人的。劳烦你和那边的赵细嬷嬷说一声，给我选4个粗石，年纪在30到40岁之间，要性格沉稳一些的，不多话的，2男2女即可。到时候去了我那作坊做事，我当东家的自然不会亏待他们。你只管帮我周旋一下，我给你相应的辛苦费，如何？行，包给您安排妥当。我先把您的需要和嬷嬷说一声，让她先给您挑着。牛脸咱们先去把铺子和院子看的，回来再看奴隶可行？反正不要浪费时间，同一时间干2件事，安排的明明白白的。这一次要看2个地方，而且绕的路比较远，所以跑腿费就得要半两银子，也就是500文。北街有很多合适的店铺，这一次可以选间稍微大一点的，要求还是要厨房和大堂够宽敞，光线和朝向一定要好，地段也得好。租店铺的银子，萧母已经给了江穗了，一共是100两。北街的店铺很快就定下来了。从很多方面来说，这个店铺比西街那个要好，更宽敞、更明亮。简单的装修一下，一切顺利的话，最多1个月就能正式营业了。租金呢，60两半年，相当于是1个月10两银子。1整年租的话，就是110两，和西街那边差不多。
1年起租就能便宜10两。江穗根据预算来，先定了半年，等到回本以后，半年期限一到，直接续1年就行。铺子直接定了下来，小哥乐得合不拢嘴，麻溜的带着他们夫妻俩去看适合当作坊的院子。作坊，江穗要求离他们住的地方近，方便他时时过去巡视，位置偏僻些倒是无妨。院落一定要宽敞，再有几间住房可以给粗使们住，多余的房间可以当做库房，存放红薯这些。对位置地段没有要求的话，那这就比较好办了。西街的住宅区还空着很多院子，因为位置偏僻，租卖不出去，选择很多，可以慢慢挑。看了一整圈下来，最后选了一个有4间房子的院子，还有一个单独的厨房，到时候他们可以自己在院子里做饭。江穗每个月会给他们固定的生活费，买菜做饭都是自己商量着来就行，没人怎么管着他们，也不会打骂他们，只要他们把交代的事情做好做干净就行。这个院子是4两银子1个月，1年起租，1年也就是45两，这样比较划算。江穗直接一起定了下来，到时候一共给牙行110两，其中5两是给牙行的佣金，算下来肖母给的100两，还剩下40两。回到牙行签了字据，按完押交钱，拿到店铺和院子的钥匙，一切都进行得非常顺利。紧接着便去了对面奴隶买卖的区域看粗使去了。江娘子，您过去以后见到了钱嬷嬷，多少给她来点甜头。她是牙行的老人了，是个老法师来的，看人的眼光也独大。但唯一的一点，嬷嬷有点势力，她只认真金白银。这奴隶买卖，咱们这房租买卖销售可比不得，他们有水厚着呢。但干他们这行的，说白了，积不了什么德，就只能朝前看了。那你觉得应该拿多少合适？您方便就多给点，2两银子差不多。您不方便1两也行，咱又不是什么地主老财来的，也不必打肿脸充胖子，不是？那就拿2两吧，省那1两发不了财，多出那1两还能卖个人情，以后说不定还有打交道的时候，人家给的笑脸也多。倒也是那么个道理，反正已经花出去这么多钱了，2两银子省下来也发不了财，干脆做个人情。就是这位娘子要买粗使奴隶是吧？是呢，这位娘子呀是咱们牙行的老顾客了，很爽快的。她姓江，嬷嬷叫她江娘子就成。这位是她的丈夫萧公子，如今在白云书院读书呢。西街那家生意好的不得了的萧记粉面庄就是他们家的。这不生意太好了，都要准备开分号了，还差人手呢，就来找我打听，买几个粗使回家干活。我这一寻摸着，平日里嬷嬷您对我最好，有生意肯定先紧着您，不是？原来是江娘子还萧公子啊！哎呦，当真是郎才女貌！哎呦，瞧瞧，这站在一块儿，真是般配极了，天造地设的一对儿啊！人性就是如此现实，你混得有点成绩，人家才能高看你几分。请嬷嬷喝茶，一会儿挑人的时候，您多费些心思，给我挑几个踏实能干的。这银子一到手，钱嬷嬷笑脸越发明显，她一摸就知道是2两，觉得江穗出手很大方。哎呦，这江娘子也太客气了。不过您放心，那小子早就和我说过了江娘子的要求了，我这心中也有了人选。您随我到后院去，路上我慢慢的和您说。这有了甜头了，说话都温柔了。这个钱姓他是没姓错一点。扭脸，江穗还有萧河川就跟着钱嬷嬷去了后院，牙行小哥则是回自己那边待命去了。江娘子啊，您是打算把人安排到作坊干活是吧？是在作坊做事，活有粗有细，所以需要2男2女。哎呀，那正好现成的。我手上有2对夫妻，2代下来都是贱籍，他们的子女啊也都卖去了大户人家做事去了。他们也是刚刚契约到期返回牙行不久，都是老实肯干的踏实人，不到40岁。男的有的是一把子力气，女的干活也是麻利周到，原先就是在一块做事的，相互之间都熟识。而且啊，这成双成对的，就比那些散户事儿少，没那些个糟心的事儿，都是想踏实过日子的。那就带我见见吧，我这个人比较注意眼缘，先看看面相。娘子放心，我给你安排的人啊，这方方面面来看，就一点，人品绝对没问题。那些个弯弯绕绕的心思啊，他们不敢有。这卖身契在咱手上，把着他们的命门呢。要是犯点事儿，那往后世世代代都难以脱籍了。这当奴隶的毕生就一个想法，遇到个好的主家，能给自己放籍，都想当良民，体体面面做个人，不是？那他们这活契和死契都是怎么个说法呢？这粗使的话，活契3年起卖，3年20两一个人；
卖身契还是咱们牙行捏着。这死契的话，买断50两，卖身契归主家。5年内要是犯了错给发卖回来，牙行退1半的银子给主家。这毕竟都是活生生的人，又不是畜生。但说他们是人呢，这一辈子就值50两。就因为祖上犯了错，这世世代代都得伺候人，其实都不容易。50两一个奴隶，对于普通的小康家庭来说，还真有点难度。钱嬷嬷心里估摸着，江穗应该是要买活契，因为在他看来，他们家还没发达呢。江穗的心里已经有了考量，但还得先见过人再说。到了后院，钱嬷嬷把那2对夫妻喊过来，和他描述的差不多，年纪在35岁左右，都低眉顺眼的，把自己也收拾得齐整干净。江娘子，他们几个身体都健朗着呢，刚从上一户回来没几天，牙行的大夫里里外外都给他们瞧过了。您要是带回去啊，活契期间要是发疾病的话，牙行也包退1半的银子。这死契的话，5年内发疾病也退1半的银子，不会让您亏的。这买奴隶的身体是不能出问题的，不然你买回去干啥呢？江穗转头拉着萧鹤川到一边，2口子有商有量的。鹤川，你觉得这几个人怎么样？人应该没什么问题，只要卖身契在咱们手上，就闹不出什么风浪。他这话的意思是，也就是暗示江穗买死契了。50两一个人出得起，以后这买卖要长久干，用人方面总不能出入太大，稳定一些的好。那便买死契吧。都听你的，反正这银子日后账上会给你补齐，咱们公私分明。江穗总得手里捏点家底儿才有底气不是？萧鹤川都理解，萧家也都理解，这都是正常的想法。2人迅速商量好了，决定把这4个粗使买下来，买死契。于是江穗回去和钱嬷嬷直说，200两，这4个人以后就归他了。钱嬷嬷没想到江穗这么好，居然直接准备要买死契，本以为他最多就是买个活契。这是不是说明这位江娘子是个隐藏的小富婆？她一下子买了4个人，自己就又能赚几两银子的辛苦费了。她笑得更加开心了。这俩是一对儿，男的姓何，女的姓庄。另外2个是一对儿，男的姓王，女的姓李。平时啊，你怎么顺口怎么喊就成。哎，你们几个过来见过你们以后的主母娘子和主家老爷。见过家主，见过主母。这可使不得，他俩可还不是萧家的长家人呢，萧父萧母才是最大的。都起来吧，去收拾收拾，和我们走。路上和你们说说我家的情况。是。他们4个去收拾东西，江穗掏银票、签字据、确认卖身契。一系列流程下来，他们4个也收拾好了，一人2个大包袱。租了一辆马车，直接带着他们去了作坊。正好他们可以把以后的住处收拾一下，院子也打扫一下。路上他和他们4个也说清楚了，以后你们4个就住在作坊里面，有4间房，要怎么住你们自己挑，剩下2间就用来当杂物间，厨房什么的都有。以后每个月固定给你们生活费，自己买菜做3餐，白天就是做粉晒粉。我之所以把你们买回家，就是希望我粉的秘方不能泄露出去，一般人我不敢用。我也希望你们几个能踏踏实实给我做事，不要打那些歪主意。如果配方泄露出去，我也会毫不犹豫地把你们贩卖掉。来到院子里，把门一打开，入目便是一个宽敞的院落，足够施展了。4间房你们自己选吧，一会儿我会把被褥还有日常生活用品买好了给你们送过来，你们缺什么也可以和我提前说。总之都放轻松一些，不用太拘谨害怕了，我们都是很好说话的。还是那句话，只要把活干好，别动歪心思，我保你们下半辈子衣食无忧。江穗这主子的气势还是拿得很足的，这严肃的小表情，不怒自威的语气，给萧鹤川看得一愣一愣的。不过他觉得可爱死了。交代清楚这些事情，看着他们自己选好了房间，2对夫妻一对选了一边，中间隔着院子，这样私密性很好。剩下的2间房，日后就用来储存红薯，还有当库房用。除此之外，院子里的厨房、工房都配套齐全，家具什么的也都是7成新的，只需要添置一些锅碗瓢盆，还有日常用品就行。哎呀，别，你们和我们都差不多是一个辈儿的，给我们下跪算怎么回事啊？使不得啊！啊，夫人，您是主子，我们是奴隶，归您是理所应当的。大家都起来，不要把自己看得过于轻贱了。我们家呀没那么多规矩，你们只要把事情干好，我们就不会亏待你们的。他们几个学东西也很快，江穗亲自教他们，不过几天的时间就能自己上手了。不过本来也不是什么很复杂的事情，
只是很耗费力气罢了。现在冀州的经济复苏，市场上已经不缺粮食流通了。江穗又买了1000斤的红薯到作坊里，让他们慢慢磨，慢慢晒，每天能做多少是多少，合理安排休息的时间。给他们的生活费，他们也没敢大手大脚的用，都是吃东西买东西，从不浪费。甚至王婶儿还和江穗提了一句，说院子这么大，完全可以在角落里围个鸡圈，养些鸡在里面，那些磨了淀粉剩下的红薯渣蒸煮一下，就能用来喂鸡了。不过这每天的红薯渣子太多了，这10来只鸡也是吃不完的。正是因为王婶这一提议，江穗突然心中又有了一个商业计划，他可以发展养鸡场啊。他当天晚上回去就和家里说了一下自己的想法，他说的特别的激动详细，表情生动。说完以后，萧家人都难得的一致的用一种呆呆的眼神看着他。怎么了？是我说的太夸张了，你们都觉得行不通吗？不是啊，四嫂，你这是长了个什么脑子啊？咋这么好使呢？这才几天过去，你就又想到发家致富的好主意了？你说的一点都不夸张，你简直太聪明了，居然能想到拿红薯渣蒸熟了养鸡。不仅能养鸡，还能养猪呢。只是养猪成本太大了，而且还不好发扬光大，特别需要耐心和投入。但是养鸡是没问题的，我做烤鸡也是一把好手呢。那你具体想怎么个搞法啊？不过现在家里存银不多，估摸着娘一时半会儿可能拿不出太多银子来给你。萧母刚赚的100两都拿出来开分店了，家里的确是存银不多了，真不是他小气。但这都不是问题，江穗有银子就行，他还有差不多800两呢，先搞起来再说。这养鸡场也就最多投入100两吧。我打算在郊外买一块地做养鸡场，先投入100只鸡仔进去，公母3七分，请2个人帮忙养就是了。而且鸡场要选在农场旁边的，那些鸡粪堆积起来以后，可以低价卖给农场那些菜农当做肥料，也可以等价交换，让他们把烂菜叶子或者是被虫吃掉的菜叶送到鸡场来给鸡吃，大家互利互赢。那四嫂，你准备什么时候着手去准备这个事呢？越快越好吧。其实说麻烦也不是什么麻烦事儿，多跑2趟就行了。改明儿我直接去一趟郊外打听打听，看看有没有合适的地方。哎，这样吧，我问问那个给咱们送菜的老梁头，他们家就是住在郊外农场，现在给咱们家定期送新鲜蔬菜，问他的话，或许比咱们无厘头一样的去自己打听更快。那这件事就麻烦三哥了，替我好好打听打听。看见江穗这个敢想敢做敢拼的样子，就特别的吸引萧鹤川的某个点。他在他娇小的身上看到了那种蓬勃的、野蛮的、向阳而生的生命力，他真的难以不心动。第二天，萧逸一大早就等在后门，等着梁老头送菜过来。哎，梁爷，和你打听事儿的，你们农场有没有闲置的农地租卖啊？萧三哥，你要买地做什么呀？萧逸没那么多心眼儿，他也没隐瞒，直接和他说家里准备开个养鸡场，所以需要在郊外买块地。那你准备要多大的？要1亩吧，这养鸡也差不多了。哎呀，那你就不用找别人了啊，萧三哥。我家呢就有现成的，荒在那里呢也没种什么东西。我那儿养鸡真的可以，我可以带你去看看啊。这价格好商量，那哎呀都是老熟人了。没错的，我们家的地很肥的，养鸡很合适，而且离我们家也很近，我平时没事还能帮你们看看。萧逸见梁翠翠看着自己的眼神满是期待和欣喜，他有些不好意思的笑笑。老梁头看看自家的孙女，再看看相貌堂堂的萧逸，他似乎猜到了点为什么翠翠最近的行为这么反常了。其实他孙女老是找不着合适的婚配对象，他也清楚是为什么，不就是因为孩子能吃还胖不好看吗？萧逸呢，看着就不错，要是他给自己当孙女婿，他还真愿意倒贴，就是怕人家看不上他们翠翠。那既然如此，我回头和家里商量一下，如果行的话，我们就过去看看，成不？行，等几天呢，我过来送菜。你们要是决定了要看，我呢就直接带你们过去看看。萧逸和江穗说的时候，江穗也是一口答应了下来。他说到时候让萧兰兰和萧逸陪他一起走一趟。萧逸和江穗说的时候，江穗也是一口答应了下来。他说到时候让萧兰兰和萧逸陪他一起走一趟。先别扶他起来，掐人中醒了再说。江穗边说，干脆自己上手在梁翠翠的人中上面一按，他才悠悠转醒。
你是不是早起没吃东西，所以饿得晕倒了？嗨，他哪只是早上没吃东西，这些天呢，他就没好好吃过饭呢。哎呀，还天天的抢着干活，说什么自己太肥了，哎呀，要瘦下来，我劝他也不听啊。哎，又说什么因为自己太肥了，没人愿意娶她。哎呀，她都19了，再不嫁呀，都成老姑娘了。这事儿闹的，现在知道难受了吧？好在呀，今天江娘子你们在，不然呢，老头我真是在这叫天不应，叫地不灵了。我不吃，我现在好多了，还能走。就算是想瘦下来，也得讲究方式方法，光靠纯饿是没用的。先把糕点吃了，一会儿我给你一个食谱，你按照我的食谱吃，健康还能少挨饿。比你这么纯饿着管用多了，还不会伤根本。啊，真的吗？真的，你先把糕点吃了，恢复一下气力再说。效果也是立竿见影，吃完很快脸色就恢复了。他也不敢吃多了，就吃了2块，喝了2口水，原地休息了一会儿，一行人才接着继续赶路。老梁头把他们带回家里，一个很漂亮的农家小院，院子里种着很多漂亮的鲜花，篱笆上面还爬满了月季和蔷薇藤，到了盛开的季节都不敢想象从外面看得有多好看。家里就老梁头的妻子，也就是梁翠翠的奶奶，他的孙子梁东在城里的私塾念书，也正准备考个书院呢。肖兰兰现在看见花就想着差评，眼睛一直盯着院子里的花看，脑海中有了构思。这些花啊，都是我的孙女翠翠捯饬的，是不是还挺像回事的？这村子里啊，就属我们家最漂亮了。一到花开的季节，那蜜蜂啊、蝴蝶啊，一个劲儿的往我们家飞。确实好看，这样的生活也太惬意了。肖兰兰倒是喜欢这种田园生活，实话实说，不带一点水分。江穗他们去看了地，其实也没有什么硬性的要求，只要有地，然后确保他以后养鸡不会影响到村子里的人就行。梁爷爷说保证影响不了，因为地离他们住的房子也有段距离，吵不着。那既然如此，就可以直接谈价钱了。梁爷爷家的也有2年没种了，他也不占便宜，就说20两给江穗，自己最多赚他2两银子，毕竟刚刚自己的孙女还多亏了他帮忙呢。这个价格倒是很美丽，完全在江穗的预算中，他事先了解过了，知道梁爷爷没占便宜，所以就一口气答应了下来。短短不到半个时辰，这饭也蒸好了，菜也炒得差不多了。梁家人真是热情好客啊！回来了，赶紧坐下吃饭吧。我们农场伙食不如城里精致，你别嫌弃啊。但是我奶奶做饭特别好吃。梁奶奶的菜舍得下料，又辣又下饭，让人胃口大开。翠翠，我跟你说，想要瘦下来，就要少吃米饭、馒头呀这些主食。肉可以吃啊，但是要少油。鸡肉、鸭肉只吃不带皮的。鱼肉也可以多吃。早上呢，2个鸡蛋，半个玉米，有条件再来1碗不加糖的豆浆。中午吃半碗米饭就行。多吃点鱼虾这样的肉，还有蔬菜也要多吃。晚上也是，但是入夜后那就要进食了。还得运动，光是靠每天干活都不够，你得跑一跑，跳一跳，要不然你就是瘦下来，身上的肉都是松松垮垮的，不好看。最主要的一点，每天要多喝温水，早起1杯，像你平时喝水的那个水壶，以那个为基础，一天最少3壶，不是一次性喝完，而是一天喝完，必须是温开水啊。你就照我这样吃上半个月，不瘦你来找我，但前提是你必须要坚持。啊，江娘子，真的可以吃这么多吗？当然了，光靠饿是能瘦，但是瘦了你反弹快啊，随便吃2顿就又吃回去了。既然如此，何必折腾呢？还苦了自己不是？哎呀，反正你就按我说的做，半个月后再来找我，我再给你换着搭配。你晚上要是实在是饿了呢，可以吃点柿子充饥，大的吃1个就行，小的就2个。梁翠翠点头，认真的记下，还去拿了纸笔，生怕忘了。萧逸突然觉得这个姑娘有点可爱，还挺犟的。他还真想看看她瘦下来是什么样的，虽然现在这样也不差，还挺可爱。回到城里，直接去了掌管土地买卖的机关，说明情况，现场交易盖章。江穗给了20两银子给老梁头，这地以后就是他的了。事后老梁头就自己回家了，江穗拿着地契，3人继续回到铺子里帮忙。大家伙喜欢我们萧记的吃食是我们的荣幸，也是对我们萧记的肯定。只是如今我们人手实在是不够用，这个馅儿饼怕是要过段时间才能上了。
不过等我们这边稳定下来以后，我们一定把这个馅饼给大家做起来，价格也不会太贵。而且后续我们还会推出砂锅粉，味道也是十分不错的。喜欢吃辣的和重口的一定会很喜欢，大家敬请期待吧。江穗在做生意的时候，浑身都散发着自信耀眼的光芒。萧一行，你小子真是有福气啊！嫂子这么能干聪慧，你可得好好珍惜呀。是啊，上得厅堂，下得厨房，又知书达理，端庄大方。你们又夫妻恩爱，可真是羡煞旁人呐。不知道我们以后有没有这么好的福气？同窗呢也是打心底里羡慕他，幻想自己以后要是也能找到个这么称心如意的娘子就好了。今日梁翠翠也过来了，她是专门来找江穗的。翠翠，你真的瘦了好多呀！多亏了江娘子，听了她的话，我每天再也不用饿得半死了，而且还瘦得很快。我今天啊，就是特意来感谢她，继续来和江娘子请教的。喏，这是农场早上新鲜采摘的水果，你们千万别嫌弃。不用这么客气，你们也帮了我们忙啊。再说了，我只是动了动嘴皮子而已，主要还得靠你自己的坚持，坚持就是胜利。来都来了，那就是客人，赶快入座，想吃什么随便点。今日我们做东招待你们，吃的有些粗糙了，你们可别嫌弃啊。江娘子，您这儿的东西那是顶顶着好吃的，我们私塾的同窗都特别喜欢呢。萧兰兰还在惊讶之中，和她一样期待翠翠蜕变的还有萧逸。梁姑娘，你瘦了好多啊，真厉害。萧逸的肯定才是梁翠翠今天最想要听见的。有了他的肯定，她觉得自己需要努力再努力，争取早日瘦成理想的体重。看到了梁翠翠的改变，萧逸也就这么看了一眼，客套了几句，他就又继续回到厨房干活去了。总的来说，今天北街店开业第一天十分顺利，完美结束。日流水也是做到了6两银子，主要是还去除了做韭菜猪肉馅饼的成本，不然的话流水还能更多。手头上的事情终于忙得差不多了，江穗便能着手给夏婉宁写回信了。他准备把大闹天宫的戏码写给夏婉宁，只不过他还得背着人写才行。他时刻记得自己是个大字不识的村姑形象，所以不能暴露了。哎，贺川，你今日这个时辰怎么回来了？房间里的江穗一听，立马慌了起来，笔都掉在了地上。他开始急急忙忙地把写好的信纸给收了起来，然后一把塞到了枕头底下。没事，二嫂，我回来拿点东西就走。周氏手里还端着一盘杨梅，他点点头笑了笑，就又继续回房间休息去了。你回来了，我在练字，你快看看我写的怎么样。娘子的字真是越来越好了，值得夸奖。只是这练个字怎么还把墨水弄得到处都是呢？瞧瞧，都变成花猫了。应该是手碰到的，我这就去洗干净。他边用手去擦脸，然后慌乱地跑出了房间去打水洗脸去了。这空档可给了萧鹤川机会了，他很自然的就走到了床边，掀开枕头，下面就是江穗藏着的秘密。萧鹤川拿起来看了看，入目是一首特别漂亮整齐的簪花小楷。海外有一国土，名曰傲来国，国近大海，海中有一座山，名曰花果山。此山乃10州之祖脉，3岛之来龙，自开清浊而立。致敬《西游记》，引用一下原文一段话，作者文笔有限，实在是惭愧，不喜勿喷。没想到他的小丫头还有这么大的本事，都会写故事了。要不是时间来不及，他肯定是要看完的。萧鹤川如今已然得到了自己想要的答案，证实了自己的猜测或许是真的，眼前人或许早非彼时人了。如若正如他所料，他的心中竟是隐约有了担忧。江穗很快洗完脸回来了。洗干净了，只是今日店里那么忙，你怎么还想着回来练字呢？今日晴空万里，这段时间到处奔波操劳，难免心力交瘁，就想着忙里偷闲一小会儿，一会儿我就去店里。既然累了，便好好的休息2日。家里的事情又不是你一个人的事情，你的辛苦我们都看在眼里。穗穗，你放心，最多2年，我会让你过上更好的生活的。你只需好生待在我身边，我便能日日欢喜。你今日这是怎么了？我怎么觉得你有心事？江穗从他怀里抬起头，有些不解地望着他。萧鹤川当然不会承认了，但是他也不多说废话，直接拖着他的后脑勺，不由分说便吻了上去。江穗耗时7天，终于把这大闹天宫的戏本给写好了，然后拿着这厚厚的一封信，来到了夏婉宁在冀州的府邸，找到门房，让他们把信寄给远在京都的夏婉宁。
今日有人16岁生辰，他是个迷糊鬼，自己都不记得，那就只能为父替他操持了。快起来吧，梳头的嬷嬷已经来了，我去给你打水洗漱。今日是我的生辰，江穗这才后知后觉，他虽然是在冬日被江父捡回家的，但是他的襁褓之中还放着自己的生辰八字。嬷嬷等着江穗洗漱，他则是看了看萧河川准备的那些衣裙首饰，很满意的点点头。哎呀，萧公子眼光真好，这衣裙鞋袜一看就很适合娘子，娘子的底子也好，生得甜美动人。哎，我啊一定会给二位一个满意的交代。看这样子，似乎萧河川是要带他出去约会，他还没好好的和他单独约会过呢。我在外面等你，今日你最大，以你开心为主。然后就是嬷嬷给他一阵的捯饬。美，真是太美了！哎呀，尤其是笑起来的时候，我一个女人瞧见了都感觉魂牵梦萦。他就喜欢给这样的美人梳头打扮，自己也是赏心悦目的。咱们去干嘛呀？跟我走就是了。今日你最大，你想要什么，想去哪里，都可以跟我说。但在此之前，咱们先去一趟莲池，正值采莲子的好时节，我们采下莲子，再折2朵荷花，可好？听起来还不错的样子。于是两人便手牵着手出了门，穿着同色系的情侣装，从后面看，就连身高都是那般的般配。萧家人今日已经提前打烊回来了，一起张罗晚上的晚饭，弄得特别丰盛。宋娘子也是下午请了假，特意带着旭旭来到萧家，萧琴亲自去接的她。江穗夫妻俩一回来，家里的大门没有关着，饭菜的香气从里面传了出来，都是江穗爱吃的。旭旭和远哥在院子里玩耍，四婶婶生辰安康，吉祥如意。旭旭也跟着一起说，虽然吐字不太清晰，但是奶声奶气的，特别可爱。乖，小婶婶谢谢你们的祝福。小婶婶，你的花花可真好看。旭旭喜欢，小婶婶以后带你去摘好不好？旭旭乖巧的点点头。哟，咱们家最美的娘子回来啦！听着这打趣的话语，江穗回了他一个嗔怪的眼神，娇俏极了。来，穗穗，也不知道你喜欢不喜欢，娘就按照自己的喜好给你挑了。生辰大吉，万事如意。咱们家呀，多亏有了你，才能有今天的好日子过，娘打心眼里感激你。把你娶回家呀，是娘这辈子做的最正确的一件事儿。来，娘给你戴上。娘，耳环我很喜欢，但是我没有钻耳洞，戴不了。嗨，瞧我这记性，竟然忘了你没有开耳洞。但是也无妨，都16了，赶明儿娘亲自给你钻一对耳洞就行了。好。随即萧母又拿出来2个银镯子，给了周氏和江穗一人一个。你们俩呀，都是我的好儿媳妇儿，在萧家受苦啦。娘也没给你们买过什么好东西，你们也别嫌弃，一人一个，娘都一视同仁。哪天月梅你过生辰，娘也会给你额外准备生辰礼，你就好好养胎，吃好喝好，其他的都用不着操心。接下来便是萧兰了，她给江穗准备的礼物是自己亲自绣的一双绣花鞋，绣的是鸢尾花。天哪，兰兰，你好厉害啊！这么漂亮的绣花鞋，我都舍不得拿出来穿了，就像一件艺术品一样。四嫂喜欢的话，以后你和二嫂的绣花鞋我都包了。兰兰很细心，说什么都没有忘记带上二嫂，这母女俩把周氏的情绪照顾得妥妥的。四弟妹，二嫂是个粗人，也不懂你们喜欢的风花雪月，这套衣裙没什么花样，你可别嫌弃啊。不会的，二嫂，你怀着孕还给我做衣裳，这衣裳看着针脚细密，肯定花了不少心血吧？我感动还来不及呢，我很喜欢，入秋我就把它穿上，到处炫耀，让那些妯娌之间不和的人都看看，我可是有嫂子宠着的人，羡慕死他们。去，就你嘴甜，惯会哄人开心的。这一波情绪价值拉满，因为江穗早就知道二嫂周氏是个很需要提供情绪价值的人，她很好满足，只要你态度好，她并不贪心。宋娘子也紧接着拿出自己的礼物，她现在是簪娘，那自然就是做簪花还有珠花在行，她亲手给江穗做了一整套的头饰，一个系列的。这珠花用料没有什么名贵的点缀，但很好看，也很考验簪娘的技术。萧琴萧逸呢，兄弟俩商量了一下，那就来庸俗一点吧，
一人准备一个红包就行。他俩也没个媳妇儿，这送礼给弟妹不合适的，干脆一人包2两银子的红包，让江穗喜欢什么买什么。江穗今儿个可算是收礼物收到手软了，此刻幸福在他的眼中开始具象化，这是他过得最有意义的一个生辰，这一切都是因为萧家人。江穗一高兴，晚上就多喝了好几杯。穗穗，别闹。没闹，难道你说喜欢我都是假的吗？当然是真的，可你现在喝多了，在外面玩了一整日，乖乖睡觉好吗？不要。你明天可别后悔。不后悔，因为我是你的妻。他才刚刚说完，嘴唇便被强势的堵上，随之而来的便是疾风骤雨。是啊，她是他的妻，他为什么要忍？房间里点着微弱的烛火，帐内人影摇曳。看来萧兄昨天过得很惬意啊，可怜了咱们兄弟2个人前人后的张罗，也不见有人请咱们喝酒。行，下学后都别走，地方你们选，我做东，吃好喝好。萧兄大气，我等却之不恭啊。陆瑶呢，一如既往的傻笑，像个傻大春似的。骆明坐在自己的位置上，看着这3人玩闹，言语之间尽是熟稔。他想到父亲交代的，让他主动和陆家公子亲近。陆家的绸缎生意做得好，家里财力雄厚，他们要是愿意帮忙，就能渡过难关。就这么过了一小段时日，京都那边再次来了夏婉宁的信，这一次还附带着一叠总价值1000两的银票，也就意味着江穗写的大闹天宫的戏本子被他采纳了，那是给他的酬劳。自此江穗的小金库又添1000两，他现在手里揣着银票，这底气是越来越足了。但是他以为自己瞒得天衣无缝，实际上他写的故事萧鹤川都看完了，还无比期待后面的故事，不知道江穗会不会继续写出来。江穗养在农场的鸡长得也很快，2个月的时间已经脱离了原本小鸡仔的模样。农场的2位农妇打理得还不错，小鸡们健康成长。梁翠翠按照江穗的食谱吃饭和运动2个月，如今跳绳已经从早晚200个变成了500个，甚至更多。哎呀，江娘子，怎么办呀？我这段时间不管我怎么跳绳，还有少吃多喝水，我好像没有什么变化了呀。正常的，你加大一些运动量，然后正常吃饭吃菜，吃上个6、7日，就是不需要再讲究什么荤素搭配，少吃米饭或者多吃米饭了，就是1日3餐正常吃，只要注意量不能太大，要控制好，然后持续多喝水。6、7日以后，你再恢复之前的清淡饮食，不出意外的话就能突破一下。只要能突破了这个瓶颈期，你就会继续掉肉了。但是也不能太操之过急，减重嘛，本来就是一件很需要耐心的事情。后续呢，可能不会瘦得太快，但是就算是只瘦几两一天，那也是瘦，对不对？再坚持2个月，你就能收获一个崭新的自己了。梁翠翠1米6几的身高，体重控制在110左右就是标准的了，接近120也无妨，那叫丰腴。丰腴的美也是很有韵味的。河川，来，我有话同你说。萧河川上前行礼，尊敬地喊了声院长，问他何事。没什么事，就想着你和骆明都是贾字堂的学生，你眼光好，有独到见解，你觉得骆明此人如何？估计是听说了骆家的事情，想对骆明抛出橄榄枝了。说实话，骆明的天资很好，也是有进士及第的能力的，他又是富贵人家教育出来的子弟，言行举止都彬彬有礼，挑不出错出来。萧河川就中规中矩地回答了一句，叶从文正好也是这么觉得，所以他就放心地去找骆明了。骆明突然被院长召见，他还有点不明所以。骆明啊，你觉得我家舒儿如何？叶小姐冰清玉洁，清冷出尘，又颇具才名，自然是好的。叶从文也不喜欢拐弯抹角，直接表示你们骆家的活我能救，但是前提是你得答应娶了我的女儿，入赘我叶家，届时别说是8000两了，就是1万两他也给得起。骆明听着这些话，在这盛夏的酷暑里却有种如坠冰窟的感觉。你先不必急着拒绝我或是给我回复，我给你3天时间，你可以自己好好琢磨琢磨，也可以和你家里人好生商量一下，只要你同意，我愿意拿出1万两银子来救济你家，你以后依旧可以在书院内继续考学，有什么好书好策论古籍古本都优先你一人。你不是一直想要超越萧鹤川吗？
相信这会对你有很大的帮助。叶从文先不管那么多了，先把人唬住再说。总之他超越不了也是意料之中，要是超越了，那对自己来说也不是什么坏事，怎么看他都是受益的。明儿啊，你昨天晚上和你母亲说的那些话，你母亲都告诉我了。叶院长当真是那么对你说的？没错，叶院长的确是那样和儿子讲的。那你是怎么想的？可是叶小姐不良于行，还脾气古怪，儿子以后还想走科举入仕，我要是当了赘婿，岂不是……明儿，大清朝并没有哪条法律规定过赘婿是不能科举的，只要你有才华，你就能走这条路。为父知道你在担心什么，你觉得这样做有失你的风骨与体面，但你仔细想想，等你攀登高位的那一日，只有别人仰望惧怕你的份儿。到那时候，你腰板子直了起来，一切都能按照你所希望的走了，你才是掌控别人的那个，你明白吗？为父也知道这样做很委屈你，可是爹是真的没有办法了，穷途末路了。你看看你娘和那些姨娘，还有你那位出世的弟弟，如果骆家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这一大家子人要如何生活呢？或许连你往后2年在白云书院的庶须都出不起了，到时候你进京赶考的盘缠都可能拿不出来，若是错过了，你又还得再等3年，那3年后又该是如何的光景，是好还是更坏，都未可知啊。那父亲的意思是让我答应叶院长是吗？洛儿，为父真的是别无他法了。你放心，为父向你保证，该是你的东西还是你的，谁都抢不走，你永远是骆家的嫡长子。听见这个答案，骆明的心已经是拔凉拔凉的了。好，那就如父亲所愿，我会和院长表明我的意思的。叶从文都没想到他居然来得这么快，有点超乎意料了。我知道你这孩子自命不凡，让你入赘我叶家委屈你了，但是你也别把我家舒儿想得多不堪，她就是行动不方便，但是要样貌有样貌，要学识有学识。你们2个成婚以后，感情可以慢慢培养，没事还能花前月下吟诗作对呢，何不美哉？只要院长能兑现承诺即可，学生没有什么好委屈的。你放心，我一言既出驷马难追，答应你的条件都会一一做到。我会准备好一切，你也准备好，找个最近的日子让你父亲出个面，2家好生商议一下你们2人的婚期即可。叶小姐那边不需要过问一下她的意见吗？后辈的婚姻大事本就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不瞒你说，前2年舒儿是注意过你的，还专门和我打听你来着，所以我想如果她知道要嫁的人是你，不会反对的。这一刻，骆明的心是死得透透的了，那种脊背发凉的感觉再次袭来。但是他还不知道，他未来也许要共度一生的人，此刻正在悄悄地憋着坏呢。他同样也不甘心。今天萧鹤川走的小路，要拐许多的小巷子，巷子里都没有什么行人，他是刻意走这边的。刚走了没多久，在一个巷子的拐弯处，一个女子的身影在前面来回踱步，东张西望的，似乎是在等待和担忧些什么。萧鹤川一出现，他立马松了一口气，朝着他走过来。2人之间隔着些许距离，萧鹤川面无表情地站在那里，女子则是用很轻的语气低着头在和他汇报着些什么。说的过程中，萧鹤川眉头不悦皱起。女子说完以后，萧鹤川从兜里掏出来2块碎银子递给了他，女子双手接过，又只见萧鹤川侧头对他吩咐了几句，女子连连点头，然后便拿着银子，脸上带着笑意离开了。女子走后，萧鹤川有些无语地看了看天，慵懒地打了个哈欠，似乎并没有把刚刚知道的事情放在心上，因为他觉得某些人的手段挺没有意思的，特别低级，像是那种低能儿才会想出来的法子，为了恶心他，也真是够拼的。没错，刚刚来找他报信的就是叶叔身边的2个丫鬟之一，如星。萧公子，您还是快去看看你那娘子吧。我现在没工夫和你扯别的事情，有事明天再说。萧鹤川，你就是一个小人，你害了我一辈子，
我到底哪里得罪你了？你要这么害我？洛兄这话真是令人惶恐，还上来就动手。我和你无冤无仇，为何要害你？如果不是你怂恿叶院长给叶叔责追训，叶院长又怎么会打上我的主意？我又怎么会走到今天这一步？这是个意外，我只是给院长提了点意见，完全没有想过要害你。这完全是你自己撞到了刀口上，你要是不同意，也没人能逼你。我现在没空和你掰扯这些，你有什么不满的，留着日后再说。反正我也不会跑。不行，今日必须要说清楚。我说了，今日没工夫同你纠缠。你如果真要把此事怪在我身上，那我也随你。萧河川提前有了预测，根本不上叶叔的当，但他走得火急火燎的，那大长腿3步2步就消失在了拐角处。他去干嘛了？他去找他娘子，他娘子让人欺负了。他去哪里找他娘子了？小厮害怕的咽了咽口水，然后说出了一个地址。骆明二话不说就追上去了。书院里早已经没有了萧河川的影子。此刻萧河川已经踏上了回家的路，压根儿就没把叶叔当回事儿。他早上特意问了穗穗要不要去采买，得到了肯定的回答，他才会不慌的。之前叶叔在房间里等得心烦意乱，生怕萧河川不上当，如新便顺势端了一杯加了料的安神茶来，让他喝下，先定定神。这个料不同于叶叔准备的那种普通迷药，这种是萧河川专门给如星的，喝完会忘事儿的那种，会迷糊好几天。等叶叔睡下以后，如星和如月来到门口守着，本以为没他们什么事了，结果骆明来了，这可给俩人干懵了。萧公子吩咐的他们已经做得差不多了，只等入夜回家禀报院长，把人接回府就行，就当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但是这乱入的骆公子又是什么意思啊？骆明看见他们俩也是有点搞不懂了，他们俩怎么会在这儿？他喘着气仔细想了想，越想越感觉不对劲儿，难不成叶叔和萧鹤川有猫腻？他有点气血上涌的感觉。虽然是赘婿，但好歹以后也是夫妻啊，还没成亲就先给他戴上绿帽子了，这他可不答应。于是他不顾如星和如月的阻拦，直接推开门进了屋子里。一进来他就四处打量找人，只见叶叔躺在那床上睡得很死。哎，骆公子，你在找什么呀？骆明没找到人，定定地看着躺在床上睡死过去的叶叔，他百思不得其解，也没有继续搭理如星他们。他一路跑过来，浑身是汗，气喘吁吁的，看见桌上有茶水，二话不说便端起茶杯一饮而尽。哎，骆公子，这茶你可喝不得呀！这茶有问题？的确有问题，而且问题还不小呢，属于立竿见影的那种。他才刚刚喝下去，药效就起来了，他只觉得脑袋昏昏沉沉的，很快便不省人事了。这可怎么办呀？萧公子也没交代我们说骆公子会来呀。去告诉老爷吧，按萧公子对咱们说的那样就行。至于骆公子是个意外，看老爷怎么处理吧。萧河川老早就和他们交代了，让他们入夜就去禀报叶从文，如实交代叶叔的计谋。他俩作为萧河川的帮凶，如果不想受连累，就必须哄叶叔喝下那迷药，然后再佯装成不想小姐误入歧途的模样，才不得已而为之。这样一来，他们俩的出发点是为了替叶叔悬崖勒马。那叶从文是个讲道理的人，也就不会为难他们两个，还会在叶叔面前保住两人。事到如今，只有这一条路可走了。叶从文跟着如星和如月来到了那处小宅院。说来也是巧了，这座宅院就是上一世叶叔豢养面首的地方。骆明还搁地上躺着不省人事，他们也没敢动他。叶从文来了以后，看着这荒唐的一幕，忍不住扶额，干脆将计就计。他也看出来了，骆明也不太乐意娶舒儿，那只是不得已而为之。舒儿以后反正也是要和骆明成亲的，既然他要搞事，那就让他名正言顺的和骆明共度一夜吧。等到明天醒来，他也不好抵账反抗了，这事儿就算是水到渠成了。今夜他就守在这里，明天一早他会把事情捂得死死的，半点风声都传不出去。他已经和骆家二老也商议过了，婚事就定在6天之后，是个吉日，到时候直接大摆宴席。萧河川一回来，洗了澡就帮着兰兰摘菜烧火打下手。四哥，你嘴角的伤是怎么回事？无事，和同窗起了点冲突，发生了点小误会，已经说清楚了。
他也挨了一拳，算是扯平了。为了何事起冲突？没什么事，鸡毛蒜皮的小事而已。那人脑子有问题，神神叨叨的。总之你别问了，我能自己处理好。萧河川不愿多说，兰兰也聪明，便不再多问了。看着天快黑了，他便起身出门去西街接穗穗他们回家。谁打的？晚上再和你细说，你先帮我在爹娘面前打马虎眼。俩人是有默契的，江穗几乎秒懂他的意思。这事儿来龙去脉肯定不简单。果然，萧母他们看见了，也是好一通追问，他便拿搪塞兰兰的那副说辞搪塞了过去。说说看吧，来龙去脉到底怎么个事儿？萧河川本来也没打算瞒着他，于是便把叶叔从一开始对自己纠缠的事情告诉他了。还好今天早上问了你一句，不然我还真会上当，认为你去采买去了，然后遇到麻烦。江穗听得有点迷糊，这事情居然这么复杂。这些事情你怎么不早说？我自己可以解决，所以不想说出来给你平添烦恼。但是现下来看，我觉得我还是有必要和你解释清楚，也想让你当心点。叶叔是个疯子，以后你出门在外一定要注意点，最好不要独自出去。萧河川发现他重生回来，很多事情都已经发生了改变，难以预料了。他能做的就是提醒身边人小心。院长，我有罪，误了叶小姐的清白，请您责罚。罢了罢了，反正你们俩过几天都会是夫妻了，事已至此，还追究那么多做什么？只要你日后好好对待舒儿，跟他好好过日子，我就心满意足了。也起来吧。骆明始终不明白自己是怎么躺到叶叔身边的，但是他现在很确定一点，那就是这事儿和萧鹤川脱不了关系，他一定要找他问清楚不可。父亲，这是哪里啊？叶叔看着骆明，只见他穿着一身寝衣站在那里，加上如新和如月的一番解释，他才知道自己居然和他同床共枕，孤男寡女的就这么躺了一晚上。叶从文还告诉他，6天以后便是他和骆明的成亲之日，因为俩人已经有了肌肤之亲，那骆明就必须要对他负责，俩人得成亲才行。叶叔才知道，原来父亲之前说的替他物色了一个不错的夫婿，原来就是骆明。而萧家这边，萧鹤川又是一大早起来烧水，等着自家娘子起床洗漱。俩人洗漱干净，又吃了早饭，才出发去往农场。看，这是我自己晒的花瓣茶，我奶奶还在里面加了决明子、枸杞、桑葚干，她说女子多喝一点，美容养颜。真好喝，翠翠你真能干啊！江娘子，你要是喜欢的话，我们家还有很多呢。一会儿我给你包上一点，你带回去和兰兰妹妹还有萧婶子他们一起喝。好，那我就不和你客气了。哎呀，客气什么呀，江娘子，你可是我的大恩人，帮我大忙了。你看看，我现在瘦了好多了呢，农场的人都说我变好看了许多。前2天还有媒婆找上门来，准备给他说亲呢。好笑的是，还是以前和他相过，但是没看上他的一个男子。2个姑娘正说着，梁奶奶也回来了，还担着一担子西瓜回来的。哟，是江娘子啊，老远就在地里看见你们的马车停到我家门口了，正好田里的西瓜又熟了一茬，这一茬特别好，包红包甜，我生怕你们走了，赶紧掐了几个拿回来，一会儿啊你们带上拿回城里吃去，吃个新鲜啊。梁家人太热情了，都给江穗整得有些不好意思了。梁奶奶，您算算看这些西瓜一共多少银子，我付钱给你吧，总是白吃你的东西，我心里可过意不去的。哎呦，我的江娘子啊，你瞧瞧你帮了我们家翠翠多大的忙啊，要不是你给她出的主意啊，她能瘦到现在这样？我跟你说啊，咱们家现在想来说亲的媒人都快要踏破我家院门了。全是这农场和花场的年轻后生。再说了，你们这一家子都是定会做人的，就这些个西瓜，我们家几亩地都是，最不缺了，这还收你钱，那我岂不是不会做人？嗨，反正啊，这西瓜你们就拿回去放心吃，不要钱。好吃的话，和街坊邻居们都给我打打招呼，也算是给我介绍生意了，不是？其实梁奶奶话是这么说，实际上她心里面门儿清，自家的孙女儿看上人家萧老三了。反正话都说到这份上了，梁奶奶干脆也不打马虎眼了。萧公子啊，把你家娘子借我一会儿，说完我就给你还回来啊。嗨，
江娘子啊，我就不和你拐弯抹角了。老婆子我呀，就问你一句话，你觉着我家翠翠这个姑娘如何呀？翠翠很好呀，长得漂亮，人又孝顺能干，还很会过日子。谁要是娶了她，那就是谁的福气啊！是啊，我们家翠翠和梁东啊，从小就没了爹娘，所以懂事的早，也能担事儿。翠翠小时候要帮着我们干许多活儿，还要照顾弟弟，她是最懂事听话的。现在啊，我和我老伴儿都半截身子入土了，就担心着这哪天有个头疼脑热的，这2个孩子没人张罗了。梁东是个男娃，他糙点也就糙点了，但是翠翠不行，她眼看着就要20岁了，还没有个依靠，没个自己的小家，我这着急呀。他呢也跟我交底儿了，说是看上你家三哥萧逸了，也是为了能得他青睐，他才吃了这么大的苦，费了这么大的心去使劲瘦下来的。这眼看着也差不多了，他也不好意思开口，那就只能我这当奶奶的开口了。我就想劳烦江娘子，你回去和你公婆说一声，看看这俩孩子的事儿能不能行。我是觉得萧逸这孩子真不错，值得依靠和托付的。我们家呢也不要什么彩礼，那些乱七八糟的。相反呀，我们还给翠翠备了一份嫁妆。我们不图别的，就图个人，图个孩子喜欢和乐意。你回去和他们提前通通气儿成不？也算是奶奶求你了。梁奶奶，传话没问题的，我一定把您的意思带到。但在此之前，我家三哥的情况我得先和您说清楚。他之前呢娶过一次妻的，但是因为一些原因去年和离了，两人并没有留下一儿半女的。如果您想和我们家议亲的话，这些事我得先和您说清楚。如果您和翠翠不介意的话，我才能回去传话。那现在你家三哥还同前头那个有来往不？没有了，当时闹得不是很愉快，而且去年出了那么大的灾，许多人流离失所，更加不会有什么来往了的。哦，那就好，只要和前头那个没有牵绊，那我们就无所谓。江娘子啊，你也别怕我们有什么意见，只管回去传话就行啊，就当奶奶谢谢你了。梁奶奶看来是十分的中意萧逸了，很想他给自己当孙女婿。行，您都不介意，那我一定把您的话给带到了。张穗笑着答应下来，他隐约有种感觉，萧家很快就要有喜事了。梁翠翠在院子里一直在倒腾自己那些花草，眼神总是不经意间的朝着屋里望去。她知道奶奶在替她问议亲的事，她是既紧张又害羞。那行，江娘子，咱们就这么说定了，我可等你的好消息哦。具体还得看我公婆和三哥的意思，反正能不能行，到时候都会亲自来找您一趟的，您先耐心等着。我今日来农场呢，也是想看看我那个鸡场怎么样了，就先不陪您聊天了，我和我家相公先去鸡场走一遭。江穗今儿个是来办正事的，得看看鸡场的鸡养得怎么样，他以后还想发展烤鸡和卤鸡的生意呢，要是养得不错的话，他得考虑扩大规模了。回家的路上，江穗把梁奶奶和自己说的事情完完整整的和萧鹤川转述了一遍。我觉得爹娘要是知道了，肯定会很开心很愿意，但主要还是要看三哥的意思。三哥也确实该娶媳妇了。萧逸都21了，之前刘氏给他的打击不小，他本来可以顺利当爹的，以至于后面他都没有再表示过自己要再婚，而是一门心思帮着忙活家里的事情，里里外外的任劳任怨。江穗也是这么觉得，这门亲事能成最好，要是成不了，那就是没缘分了。但是他觉得大概率是能成的。哎呀，穗穗，你没诓娘吧？梁老太真是这么说的？娘，您看你这话说的，那自然是真的，我还能拿这个事和您开玩笑不成？那可真是太好了，萧逸这小子福气还不小呢。翠翠多好一姑娘啊，真就一眼相中她了。不行，我现在就得找她去说去，让她赶紧抓紧机会，不然错过这个村可就没这个店了。萧母这说风就是雨的性子也是没谁了。行了，你先消停的，孩子在铺子里干一天活了，这不累呀？这会儿啊，怕是都已经呼噜声震天了。你有什么事情，明天再说呗。那行吧，那就明天再说。这小子，这福气真是好啊！
江穗和萧鹤川见萧母这个模样，很有默契的相视一笑。这事儿才刚刚起了个影子，还没着落呢，看把人给高兴的。那要是真成了，不得笑他个3天3夜啊！我就说嘛，我早看出来了，翠翠姐就是看上我三哥了。萧逸被这个事情砸得有点头晕眼花的，他还没反应过来呢。翠翠应该是第一次见你的时候就已经相中你了，只是三哥没心没肺的，所以没发觉而已。但他见你第一面起就下定决心要瘦下来，生怕你会因为他的体重而嫌弃他呢。萧母看见三儿子这个脸红的不值钱的模样，心里也有数了。至少在他看来，老三对于这事儿似乎不抗拒，那就说明他是愿意的。老三呐，你就给娘一句准话，对于翠翠你是个什么想法？想不想和人家过日子啊？你呀也老大不小了，你大哥至少还有个儿子呢，你呢孤家寡人一个，也不知道着急。现在人家姑娘家都这么主动了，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而且呀，翠翠这孩子心眼好，又能说会道的，算起来还是你高攀了人家呢。你要是也有那个想法，人家那边还等着回信呢，娘也好给你赶紧张罗起来啦。娘，我知道你着急，但是这事儿也急不得呀，你总得让我和人家先处处，多熟络熟络吧，让人家知道我是个什么性子，多了解了解我不是？这还不简单？三哥，你直接带着礼品去农场找翠翠姐，那地方鸟语花香，山清水秀的，最适合游乐玩耍了。你俩多见见，多说说话，不就熟络起来了吗？没错，要想互相了解，有很多种方法的。你可以去找他，他也可以来找你。郊外散散步，城里听听戏，逛逛街，慢慢的不就熟起来了？没错，缺银子就跟娘说，娘给你拿。你把翠翠招呼好了，对人家姑娘上点心，不能总让人家主动，你自己也得表现出诚意来呀。北街店铺那边你也不用操心，先把自己的终身大事给办好。我和你二哥累点啊，无所谓，实在不行咱们再请2个人呗。三叔子，翠翠姑娘真挺好的，你可得抓紧了。二嫂也帮不上你什么忙，但是二嫂看好你，等着喝你的喜酒，到时候给你包个大红包。家人们都把话说到这份上了，萧逸要是再不给点力，那岂不是太差劲了？他认真严肃的点点头，本来就不算白的脸还透着红，那表情坚定的仿佛要入党一般，纯情的很。萧家几兄弟都挺纯情的，萧鹤川除外，因为他是腹黑。翠翠，你在家不？你们家来客人了。不多时，院子里传来梁翠翠的声音：“哦，在家呢，这就来。”哎呦，这小后生啊，长得真精神。你最近是在和翠翠议亲吧？这大男人还害羞啥呀？大方点呗。大娘笑着打趣萧逸，萧逸的脖子都跟着红了起来。他打开门，一眼就瞅到了萧逸提着2手东西，傻乎乎的站在那里。翠翠，你还愣着干啥呀？快把人请进去啊！瞧给人晒的，这满头汗。大娘见梁翠翠还在发呆，连忙出声提醒：“啊，萧三哥，快进来坐，我去给你弄茶喝。”翠翠啊，你可得好好把人家小伙子招呼好喽。哎呦喂，我就说最近怎么老有媒人上你家跟你说亲，你都不同意呢？原来是心上有人了。看来咱们农场要不了多久又要有喜事发生喽。大娘把这俩小年轻说得满脸通红的，然后就回地里继续干活去了。你先坐着，我去给你倒茶来。热坏了吧？哦，我不热。哦，对了，这些糕点呢是买给你的，酒是给梁爷爷的，红糖和肉呢是给梁奶奶的，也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就随便买了点，别嫌弃啊。喜欢，只要是你买的，我都喜欢。瞧瞧人家姑娘多上道，多会说话呀。喏，尝尝看，这是我自己做的鲜花饼，西瓜也是自己家地里种的，一大早我就放在井里镇着的，很甜呐，你快尝尝。你真能干啊，什么都会。萧逸夸了一句，被喜欢的男子夸赞，梁翠翠心中十分雀跃，笑容也更深了。他们家的院子门没关，不多时，院门口突然多了好几个和她年纪相仿的女子，都是探着脑袋往里头看，都是来看热闹的。也不知道是谁的嘴那么快，这就传开了。你们几个要进来就赶紧的，在门口杵着干啥？梁翠翠干脆对着他们喊了一声，姑娘们瞬间都捂着嘴笑了起来。嗨，快看，翠翠的心上人，生得还挺精巧的呢。是呢，怪不得她这么想瘦下来，真不错，好般配啊。
农场的姑娘们都很朴实，没什么坏心眼儿，都是一块长大的，自然也为小姐妹找到意中人而感到高兴。看到了翠翠的心上人以后，她们也没那么好奇了，和翠翠挥挥手便离开了。翠翠，你明天得空吗？我来接你去城里看戏可好？有空的，有空的，我每天都有空。他这回答的速度那叫一个快，好像生怕萧逸反悔一样。快要晌午了，我做饭给你吃吧。你想吃什么？腊肉、香肠，什么都有。我都行，做啥吃啥，给啥都能活。萧逸这话一出，梁翠翠终于是没忍住了，扑哧一声就笑了出来。你别笑，我的意思是我不挑食的。梁翠翠点点头，笑得很含蓄。吃饭的时候，4个人也聊了许多。萧逸呀，你放心，我们家梁冬绝对不会让翠翠操一点心的。他们姐弟俩的一切，我都已经各自做好打算了。你们呢，就过好自己的小日子就行。奶奶，我不是那个意思，我说这些呢，只是想把自己以前的事情交代清楚，并没有其他的想法，您别误会啊。我知道，奶奶我看人一向很准，我知道你是个好孩子，也知道你们家是积善之家。你今天既然来了，那奶奶也知道你的意思了。你俩呀，就先好好处着，觉得时候差不多了，咱们2家就商量一下嫁娶的事宜，行不？萧逸点点头，算是默认了。他也想着多和梁翠翠相处相处，再说谈婚论嫁的事情，对彼此也能有更加清晰的认知。将近晚上，萧逸才回到家里，那家伙红光满面的，一看就知道今天过得还挺开心的。萧母他们打烊回到家里，问他今天谈的怎么样了，这孩子就点头傻笑，大家心里头也就明白了他的意思。北街的铺子已经开业2个月了，现在家里的账上总盈利是400多两。萧母做了打算，眼瞅着这租住的院子已经到期了，一次性租住了半年，现在还续了2个月了。穗穗，我想着咱们一家换个更大的房子吧。现在的家里也不是没钱，如今马上就要添几口新人了，咱们现在这个院子指定是不够住的，人多了挤在一处，干什么事情他都不方便。眼看着你3哥就要成亲了，你2嫂还有几个月也要临盆了，我就想着你去找牙行那个小哥说说，咱们租个小宅子住得了，至少得比现在这个大不是？娘，我觉得您说的对，咱们家现在这个小院子住着实在是太憋屈了，眼瞅着大哥和3哥都好事将近，肯定是要整个大房子，一家人才能安安心心的住在一起，其乐融融。但是这个事吧，咱们还是得和爹他们商量一下，晚上我再和贺川打声招呼，到时候我和他一起去牙行一趟，行不？不用问你爹的意见，他都听我的，你跟贺川商量就好。既然如此，江穗就看着办了。他当天晚上就和萧贺川说了娘想换大宅子的事情。你让娘先不着急，书院马上要大考了，这几日我有点抽不开身，暂时不能陪你去看宅院，你先等几天，等过完这个月再说，如何？本来这看宅院的事情就不能太急，说不定以后住得好还会直接买下来也不一定。而且这个宅院不比普通的院子，他特别看重风水朝向，都是有讲究的。你这香调的不错啊，让人心旷神怡啊，甚至起了丝丝缕缕的睡意。不过这香应该更适合女子使用，叫什么名字？想好了吗？这就是专门给女子调的香，名字的话，就叫花容吧。花容，好名字，还得是你心思玲珑啊。虽然有些随意，但胜在意境到位。这样，我与风月香坊的老板是故交，一会儿你拿着我的腰牌，明日直接去香坊找他，见了我的腰牌，坊主会亲自见你。坊主是真正懂香之人，你和他谈，才不会埋没了你这几日废寝忘食调出的香啊，想必能卖个好价钱。既然有后门走，那萧河川当然不会拒绝。那学生可就不跟您客气了，事成之后必买上几坛子陈年佳酿前来孝敬。懂事，天色不早了，赶快回去吧。明天早上记得给我烧份煎饺来，豆腐脑多放点糖。萧河川拿着剩下的成品以及一张手拟的配方和老师的腰牌就回家了。他把东西藏得很严实，江穗不细琢磨，压根找不到。他每天要忙的事情已经很多了，晚上回家还得照顾自己这磨人的相公，
剩余的时间都是在争分夺秒的补觉，哪有空怀疑他背地里在搞些什么小动作呢？第二天，萧鹤川上完了上午的课，中午便带着自己的香和配方去了风月香坊。吴坊主，晚辈素来有调香的喜好，听老师言，坊主乃是冀州数一数二的弄香大师，今日特意带着香过来，想请您赐教。你老是吹嘘了，我就是闲来无事倒腾倒腾，没有他说的那么厉害。但我倒是很好奇啊，仲云经常炫耀的得意门生调制香的本事如何？香一点上，看出烟的形状还有颜色，吴坊主就知道这香是有点东西的。你的这个香是专门为女子调制的吧？可有名字？没错，这款香就是专门为女子调制的，取名花容。花容，好名字。可有配方？我想买下这花容。配方自然是有的。那这香你打算卖多少银子？吴坊主很喜欢这款香，正好他的香方也很长时间没有上新了。承蒙您看得起晚辈，您看着给就行。那我可就真看着给了。吴坊主把银票推到萧鹤川面前，2000两买下花容的配方，是我占你便宜了。以后再有好香，你也可以继续来找我。2000两，这个价位对于萧鹤川来说差不多了。在冀州的话，买座宅子也绰绰有余了，没必要一开始就买那种规模很大、园林规划很好的大宅子，反正够一家人住的舒心就行，3进的就够了。是晚辈占便宜了，多谢吴先生抬爱。萧鹤川起身朝他作揖，拿着银票出了厢房，他也没直接回书院，而是直接去了牙行。这宅子不便宜吧？还好，1800两，还是新宅。养好小哥看在咱们是常客的面子上，才给我们调的最好最实惠的。你哪里来的这么多银子啊？我和老师学习调香，还算是有点天赋。最近我自己调制了一款香，老师说很不错，我取名叫做花容。老师正好与冀州风月香坊的坊主相熟，因为老师的面子，我得了些许方便，把这花容的方子卖了2000两银子，便买下了这座宅院。我还买了2个婆子，下午就会入府，以后专门给咱们一大家子做饭吃，大家呢也能轻松些。因为原文中写道，萧鹤川弄香的确是大师级别的，但是他的人物小传上写的是他的这项技能分明是入京为官后自学成才的，可是他现在却说是和仲云先生学的。仲云先生在原文中也被提到过几嘴，他并不擅长调香，也就说明萧鹤川在说谎。这么看着我做什么？你不喜欢我给你的惊喜吗？没有，我就是觉得我的夫君太神了，就像是会变戏法一样。我在好奇你到底还有多少惊喜是我不知道的。我有一种占了天大的便宜的感觉，捡到绝世宝贝一样。江穗这个嘴啊，那当真是沁甜的，3两句话就让萧鹤川心花怒放。走，带你四处去看看。府中有2个主院，到时咱们和爹娘一人住一间。你看看咱们的小院有没有种点什么花花草草之类的，再请人给你架个秋千。哎，你不是说喜欢梁爷爷家的那个花架子吗？咱们也搭一个，在下面摆上茶桌，以后我泡茶给你喝，好不好？有了一个属于自己的家，便有了对未来的规划与设想。在萧鹤川的规划里，江穗都占据着最重要的地位。穗穗，未来这段时日，还得辛苦你把宅子打理成你想象中喜欢的模样。一切准备就绪以后，就可以带着爹娘他们来看了。到时候咱们也办个小小的乔迁宴，我请我在书院相熟的几位同窗一起，你呢，则是给咱们这巷子里的那些邻居都发请帖。如今咱们也算是有房产的人家了，以后长期住在这里，邻里关系还是要打理好的。萧鹤川带着他看了2座小院落，一个在南，一个在北，格局都差不多。江穗选了南院。穗穗，喜欢吗？他当然喜欢了，但他还在点头呢，萧鹤川就不知道从哪里掏出来一张房契，放在了他的面前。以后你就是这座宅子的女主人了，把房契一定要收好了。江穗点点头，差点没感动的哭出来。谢谢夫君。萧鹤川一瞬间觉得自己有些心猿意马了，干脆顺应自己的心意，扣着他的脑袋吻了回去。这一日，叶府大摆流水席，张灯结彩，喜气洋洋。骆明拿着大红花，一身火红的喜袍，站在堂中央。叶叔到场以后，这拜堂仪式就开始了，全程都只有骆明自己在鞠躬。
现场观礼的白云书院的学生众多，齐修远就和陆遥、萧鹤川站在了一起。哎呀，真是万万没想到，骆明居然有一天会走上这条路。以前我觉得他这个人老清高了，整天对谁都是一副嗤之以鼻的态度。哼，真没想到他也有折腰的一天呢。萧鹤川的脸上没什么表情，但是骆明的脸上却是起了恨意。萧鹤川自然也看见了他对自己明显的恨意，他有些无奈，但是也没办法。行吧，这件事就当是他欠他的，以后找机会还他就是了。萧一行，你是不是哪里得罪他了？他怎么一副要吃了你的样子呀？萧鹤川闻言挑了挑眉，不置可否。可不是吗？就是不小心得罪他了，能怎么办呢？以后这里就是我们在冀州的家了，固定的家哦，里面房间多的是，再也不用挤在小院子里了。大哥和三哥可以考虑一下把自己的人生大事提上日程了。现在有了这么大的宅子，完全够住，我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有个大嫂和三嫂叫叫了。哎呦，我的老天奶奶呀，这宅子也太大气了吧，这租1个月得花不少钱吧？娘，租来的可不能挂上萧府的匾额，须得是买来的才有资格的。啥？你可别告诉我你直接给这宅子买下来了？我寻思着这得花多少银子呀，你们哪来那么多钱？于是江穗就把萧鹤川跟他说过的措辞又告诉了萧母一遍。好了，天色已经不早了，别在这大门口了，都进去看看再说吧。碎碎精心布置了好几天呢，让我们看看他辛劳的成果吧。于是众人跟着江穗的脚步踏进了萧府的大门。哎，四嫂，这个是菊花吗？可是不是说菊花是不祥的吗？不是的，二嫂，黄菊没关系的，只要不是白菊就行。菊花象征着清净与高洁的品质，代表与世无争，适合送给长辈，也寓意着长寿和吉祥。没错，就是这个意思。而且我选的这些花都马上进入盛开的季节了。唯有牡丹真国色，花开时节动京城。待到秋来9月8，我花开后百花杀。一夕轻雷落万丝，奇光浮瓦碧参差。分别形容的就是牡丹、菊花、芍药。咱们可以选个吉日办个乔迁宴，到时候请上街坊四邻，好好的热闹热闹，正好能欣赏这些花最美的时候，倍儿有面子。其他人都沉浸在马上要搬新家的喜悦中，也没怎么注意到江穗念了什么诗，还当是萧鹤川教的。江穗带着萧父萧母去了给他们单独准备的北院。穗穗，我和你爹2个人随便住一间屋子就成，这个院子还是不住了吧，你和鹤川住就行。有2个主院，我和鹤川以后就住在南院，这个北院是专门给您和爹准备的。您2位是我们家最受人尊敬的长辈，自然是要住在主院的。而我和鹤川脸皮比较厚，就自作主张的也要了一个单独的院子。只是现在条件有限，只能买得起这种规模的宅子了。以后等咱们生意越做越大以后，咱们再换一个更大的，到时候1人1个小院子。就你这个丫头，小嘴儿最会说了。不过也是，你是我们家的送福锦鲤，有你在，娘相信那一天不会太久的。娘，以后店里的生意可以买人回来以后接手了，咱们呢可以不用那么辛苦。您也有重要的事情要张罗，乔迁宴办完之后，得赶紧把大哥和三哥娶妻的事情提上日程了。你说的对，娘心里边都记着呢。只是这买人的事情还得辛苦你，你和雅行那边熟，你就帮着挑人呗。像是选人这种，日后是要待在厨房的，很多配方都不能泄露出去，卖身契必须是攥在自己的手上的。所以店面里面要买的人就必须是死气才行，至少先买4个吧。院子里还得再买2个洒扫，一个专门打理庭院侍弄花草的，这个可以先买活气，日后要是表现好再考虑转为死气，反正到了他们萧家来做事是不会亏待他们的。这块黄玉是我在国子监的时候就已经得了的，跟着我已是有不少年头了，今日便当作彩头。东西虽不算贵重，但也希望你们认真对待啊。学子们听闻这是跟着仲云先生从国子监出来的玉佩，都想沾沾他的贵气，日后好金榜题名。小兄，你今日是主家，您总不能还和咱们争吧？今日你们玩开心，我旁观就好。既然萧一行不参与，那我可就不和你们客气了，今日这彩头可就归我了。齐兄好大的口气，我们可是不依的，鹿死谁手还尚未可知呢。陆遥见状，小心翼翼地扯了扯齐修远的袖子，在他旁边嘀咕道：齐兄，你在甲字堂已经是前10的存在了，
你就别和我抢了呗。我觉得我才是最需要这个黄玉佩的人。那可不行，吃的喝的也就算了，今儿哥们是正儿八经的想要干点正事了，可不带放水的。所以，你先好自为之吧。这边诗会的气氛一搞起来，所有的宾客都来围观了。他们也是沾了萧家的光，不然平时这种场合他们想看还看不到呢。今天的这个氛围是真的整起来了，萧府热闹非凡。仲云先生出诗题，学子们随性作答，每作一首诗，现场便响起了如雷的掌声。梁翠翠带着弟弟梁东也挤进了人群中看热闹。梁东一直很想考入白云书院，如今看着这么多身着白云书院学子服的学子们，见他们都自信地吟着诗，眼里生出向往之情。萧母看着这一切都被自己的小儿媳打理得井井有条的，压根儿不需要自己操什么心，于是便和梁家奶奶一起说说话聊聊天，顺便问问她日后这2个孩子的婚事要怎么操办的好。日子呢也不用看得太紧，因为萧毅已经把他大哥的情况和梁家人都说了，希望能在大哥的后面。但是梁奶奶也有言在先，虽说不急这几个月半年的，但是也不好等太久，萧琴的事还是尽早办了的好。于是找了个空当呢，萧母就单独把宋娘子和萧琴叫到了一处，想问问俩人的婚事。婉儿啊，萧琴，刚刚呢我和梁家奶奶商量老三和翠翠的婚事，人家那边说了不急于这3-5个月的，但是也不好让人家翠翠等太久啊，她毕竟19了，该是着急的时候了。但是老三呢，他就顾念着你这个大哥的终身大事还没有定下来，不想赶在你前头。你们2个之间的情谊啊，我们都是看在眼里的，所以今儿就想问问你俩的意思，尤其是婉儿你的意见最重要。婶子呀，也不是那种不讲理、不通人情还爱占便宜的人。你要是愿意跟着我们家的萧琴，那是她的福气。反正现在咱们这宅子也够大了，你们就别想着搬出去单独住了，咱们就一家人热热闹闹住一块儿，多好。家里的人都好相处，婉儿你是知道的，以后呀不存在有什么妯娌不和、姑嫂不睦、婆媳相斗的糟心事儿。我对儿媳妇儿那一向是一视同仁，该你们的谁都不会少。旭旭这个小妮儿呢，我也是打心眼里喜欢，日后啊肯定会把她当成亲生的孙女儿看待。但是你也别觉得我是在逼你啊，反正同不同意都看你，你可以慢慢想，想好了你就和萧琴商量好，再告诉婶子就成。婶子，我知道大家都是大好人，我在镇上那会儿就看出来了，你们是积善之家，必有余庆。后来逃难的路上，我也是更加清楚的知道，是我宋婉命好运气好，才能遇见你们，才能有今日这丰衣足食的日子。最难的时候多亏有你们相助，所以我自然是相信日后嫁给萧琴，我是能过上舒心日子的。放心吧婉儿，以后我们一家人还有萧琴一定会对你和旭旭好的，不会辜负你的。你呀是个好女人，能吃苦，做人也体面，属实是我们萧琴高攀你了。你们2个自己商量一下，日子定哪天，要怎么办才好。想好了和婶子说，该准备的婶子都给你准备上。婶子，我和萧琴早就商量过了，咱俩就选一个日子去官府把文书过了，一家人坐在一起吃个饭，走个仪式就行，不用整得太热闹。我们俩都是丧偶还带个孩子的，无需弄得太过张扬。反正我如今娘家也没人了，一切从简即可。可是这样会不会太委屈你了？不委屈的，有这些就够了，大家对我已经够好了，你说我说的算，那就听我的呗。宋婉是真的不想大张旗鼓，还是从简吧，她心里也自在些。最终萧母也拗不过她，只好点头答应下来，然后让萧父去找人看日子。总的来说，今日这乔迁宴办的还是很成功的，唯一有瑕疵的一点，叶小姐是不是弄错了？我们府上已然收到了叶府的贺礼，万万不能再收下这屏风了。我们家小姐交代了，她说老爷的心意是老爷的心意，她的心意是她的心意，不能混为一谈。我们也是听命令行事，姑娘你就别为难我们了。怎么回事？夫人，叶府的叶院长上午已经送来了乔迁贺礼，已然登记入册，但是这会子叶府的叶小姐又送来一扇屏风，您瞧，奴婢觉得不太合适，可怎么也同他们说不清楚，不知该如何是好了。江穗本来还维持着得体的笑容的，但是在看见这屏风以后，脸色开始不好看了。
萧河川看见这屏风，脸色也是瞬间就变得阴霾起来。有那么一瞬间，他的眼里几乎起了杀意了。叶舒这2年本是还不打算动他的，但既然他想作死，那就陪他好好玩玩。2位小哥辛苦了，拿去喝点茶吧，天也是怪热的。他这意思也就是收下这屏风了。2个小厮的任务也就完成了，拿了赏钱，高高兴兴的离开了。夫人，咱们真要把这屏风收下？先随便找个空房间摆着，记着找块布罩上，别坏了我新宅的风水。晦气！他这个小表情和小语气落在萧鹤川的眼中，却是可爱到没边了。所以萧鹤川还在那里偷笑。你还笑得出来呢？说完，傲娇的扭着脖子就走了，脚步生风，能看出来这是真的生气了。这段时间辛苦你了，今日也多亏有你在，咱们家这第1次办宴席才能办得如此顺利。想必你累了一天，太过油腻的也吃不下，先喝碗汤润润，开胃。看在他这么贴心的份上，江穗这才露出一丝笑容来。娘子，今日是为父不对，没有处理好那些糟七糟八的事情，害得娘子心中膈应了，自罚3杯，以此谢罪。看在你这么诚恳的份上，那就勉为其难的原谅你这次，下不为例。看吧，其实女孩子都是很好哄的，大多数时候她们要的只是你的一个态度而已。这酒足饭饱以后，带上4、5分微醺，便少不得再做一些有意义且有温度的事情。如今不过8月，天气还热着呢，稍微运动一下便是大汗淋漓。但好在现在方便了，自己有个小院子。不可否认，当初萧河川想买宅子，也是为了方便自己，这占了一大部分的因素。江穗是被他折腾的力气全无，本就累了一天，腰酸背痛的，如今更甚了。今日江娘子亲自到府上，所谓何事啊？叶院长，是这么回事。前日我家乔迁，承蒙您看得起我们家河川，一大早便派人送来了贺礼。或许是您没有提前知会叶小姐，到了下午的时候，叶小姐又特意找人送来了贺礼。您2位是一家的，我们又怎么好意思收贵府2份贺礼呢？说来也是惭愧，前些日子叶小姐大婚，您邀请了我和贺川一道来参加，但我忙于家务，便未曾跟着一块过来。正好趁着这次机会，亲自上门归还叶小姐多送的贺礼，顺便再送上我对叶小姐和姑爷的祝福。我们家夫人祝愿叶小姐和姑爷花好月圆，早生贵子。江娘子有心了。叶聪文想着客套一句来着，结果话音刚落，就听见哐当一声：“逆女，你这是在做什么？”哎呀，不好意思呢，江娘子，刚刚一不小心就碰到了，谁知道我身边这死丫头手这么不稳呢？那就罚她在日头底下跪1个时辰的碎瓷片，算作惩戒。江娘子可满意？小姐息怒，奴婢不是故意的，求求您饶了奴婢这一次吧。够了，你在胡闹些什么？如星也不是有意的，你自己贴身伺候的婢女，从小把你长大的，你不维护就罢了，还总是搓磨人家。如星，你起来吧，收拾一下退下，这里没你的事了。如星闻言如蒙大赦，立马磕头谢过老爷，然后起身收拾地上的残局，麻溜地退了出去。江娘子，既然小女已经送上了贺礼，那送出去的东西也实在没有要回来的道理，不如你还是带回去。今日也是让你见笑了，你对我们家舒儿的祝福我们都感受到了，还请恕我们招待不周。没什么事的话，不若留下吃个午饭再走。叶院长，不瞒您说，叶小姐送的这个礼物实在是太独特了些，我是真不知道该把它摆在哪儿才能彰显对她的重视。不若您先看看再论。江穗说的一脸的为难，然后拍了拍手掌，正在院子里候着的2个小厮就抬着屏风进来了。你不习惯就随便找个地方扔了呗，还巴巴的送回来，真是无礼！来人呀，把东西给我抬出去烧了！冉秋也很机灵，在外面的人进来之前，直接上前一把掀开了罩在屏风上面的布，露出了屏风原本的样貌。4个面都是姿态各异的侍女，还是相间半路的那种。赶紧的，把这脏东西抬出去烧了去！叶院长，您瞧见了，我是确实不知道把这屏风摆在哪里的好，实在是有辱斯文。但是这屏风可是上好的花梨木做的，很是贵重，我也不敢扔了或者烧了，只能将这东西还回来让您处理了。江穗最讨厌绿茶了，但是今天他着实是当了一波绿茶。最后江穗反正是没有留下来吃什么午饭，他很满意的就走了。
走的时候，叶从文都没好意思和他多说什么，只是看向他一脸的歉意，还承诺自己一定会管好女儿。逆女，我是不是和你再三警告过，让你不要去招惹人家？你如今已经嫁作人妇了，你怎么还是这般胡搅蛮缠，不知廉耻？骆明一走，叶从文便再也忍不住，开始骂人了。哼，我不知廉耻，还不是父亲您逼的。我逼你？难道我做了那么多不是为了你好？你说说你都这样了，你就不能消停点吗？天天给我整幺蛾子！你现在已经嫁作人妇了，你做出如此荒唐轻薄的行为，你让洛明怎么看你？你又要萧家怎么看待我？我一生攒下的清誉，早晚有天毁在你手上。都说儿女是来报恩的，我看你就是来讨债的。父女俩再次爆发了激烈的争吵，最终叶从文还是强势的履行了自己当爹的权利，他要人把叶叔独自一个人送去祠堂专门给他娘供奉的房间里，让他面对他母亲的牌位，好好反省3日。初5这天是萧晴和宋婉的好日子，萧父和萧母坐在高堂之上，今日也是穿得很喜庆。1拜天地，2拜高堂，夫妻对拜。礼成，众人都开始齐声鼓掌，每个人的脸上都带着祝福的笑容，就连小旭旭都高兴得手舞足蹈的。这场婚礼是晚上开始的，一直折腾到了半夜，男人们都喝了不少酒。今夜苏燕青也在，白天他就抽空过来了。萧河川看出他心里有心事，还单独找他聊了聊。你一定要尽早解决身边的隐患，否则我可不放心将妹妹交到你的手上。我会在暗中助你，替你找到压制苏燕里的方法，但前提是需要你狠下心才行。那便有劳贺川费心了。他选择接受萧河川提出的帮助，因为他信任萧河川有这个能力。苏燕里的府邸中，每日都上演着宠妾灭妻的戏码。呀，夫人瞧着很是劳累的样子，我寻思着主君也没去夫人房中啊。廖氏干脆不想理他，见他不作声，罗氏便越发得寸进尺起来。这夫人瞧着气色挺好的，怎么还做出一副没精神的模样呢？一会儿主君见了，怕是又要不开心了。不过我倒是真羡慕夫人啊，每日只需要自己吃好喝好，府中的事情也不需要怎么操心，也没有孩子在一旁哭闹烦心，这皮肤细腻，气血充足，哎呀，当真是自己快活呢。廖氏这2日来了鬼水，心情本就烦闷，被他这么一激，直接就一个没忍住，抄起桌上的一把瓷勺就砸在了地上。廖氏正欲发作，说他没大没小，以下犯上，苏燕里就带着张氏来了。哎呀，主君，刚刚妾身不过是说了一句羡慕夫人气色好，竟不知哪里惹得夫人不快了，夫人发了好大的脾气啊！妾身倒是无妨，只是月儿还小，哪里经得起这般惊吓？若是那瓷勺碎片不慎刮到了她的脸，可如何是好？月儿是女孩子，要是脸上留了疤，对一个姑娘来说，那得是多大的不幸啊！我没有，根本就不是那么回事。从本夫人一进来开始，你就明里暗里的说话自我拱火，你少在那装柔弱扮可怜了，明明你才是始作俑者。你给我闭嘴！你一天天的在这府上，什么都不需要操心，吃得好住得好，你还有什么不满足的？你要是不想坐在这张饭桌上，那你以后就别来，在自己的院子用膳即可，谁也碍不着你的眼。一大清早的就给我找晦气，好好的心情全让你给毁了。看吧，一个男人不爱你，不管你说什么做什么，在他眼里看来都是惹人厌烦的。你就是有理，他也不想听你分辨，他全然不给作为一家主母的廖氏留脸面。在家中郁闷了几日，廖氏突然生出了出府去走走散散心的想法。既然做什么都是徒劳的，那人生苦短，他还不如先过好当下。哎呀，闹什么呀？没见本夫人正在观戏吗？一点好兴致全被你扰了。夫人恕罪，这字条是刚刚上茶水的小厮突然塞到奴婢手上的，等奴婢反应过来，他人都已经跑不见了，奴婢也不识字，不知道上头写了什么。他扯过纸条展开看了起来，本来以为是什么恶作剧，结果看到上面的内容以后，廖氏一整个都变得严肃起来，人都坐直了。走，咱们回府。夫人，发生什么事了？这戏才开场不久，可是您最爱听的那一出《凤求凰》啊。不该你问的别问，照做就是了。这些没吃的点心叫人包起来带走，拿回去分给院里的人。廖氏很快离开了戏班子，坐上了自家的马车回府了。看他步履匆匆的样子，在戏班子对面的茶楼喝茶的萧鹤川端起一杯茶一饮而尽。但愿这个廖氏是个聪明的，若是个沉不住气的蠢货，那可就枉费他这一番谋划了。
现在的廖氏像是打了鸡血一样，人做事果然就是得有动力，尤其是在扳倒自己的死对头这件事上，尤为认真和豁得出去。他不管扳倒罗氏以后张氏会不会更嚣张，他只管先让自己心里痛快了再说。可是这事儿急不得，罗氏私通必然也是小心又小心的，不会轻易让他抓住把柄。他现在最需要的就是耐心。生了，是龙凤胎，大人孩子都平安。平安就好啊！萧家众人都松了一口气，萧冕更是直接哭了出来，就好像一直绷着的一根弦儿终于松散了下来。他进了房间，第一件事并不是看孩子，而是先看自己的媳妇儿。看他闭着眼睛安安静静的躺在那里，他心里就是咯噔一下。夫人累得没力气了，睡着了。他没什么事儿，二爷看看孩子吧。两个小家伙已经洗完澡，包上了襁褓，现在也在安安静静的睡觉呢。因为刚刚生产完，男人们进来不方便，就只有江穗他们几个女眷进来看了一眼，确定大人孩子都平安，又挨个抱了孩子以后，才都放心的回房去睡了。天光大亮，萧家众人才陆续来到周氏这里看望孩子，大家都已经提前准备好了给两个小宝宝的见面礼。我和月梅商量过了，两个孩子的名字就让小叔叔和小婶婶取吧。贺川是咱们家读书读得最多最好的，肚子里墨水足。再一个，我们两口子能得到这两个小宝贝，算起来也是多亏了四弟妹，沾了他的光。要不是当初他决定把苏二公子带回来救治，我们也不会间接得到福报啊，说不定到现在还不知道问题出在哪儿呢。所以我们该谢谢四弟妹，以后孩子长大了，我们也会告诉他们，他们能顺利出生是多亏了小叔叔和小婶婶，一定要记得他们的恩情。而且也是因为四弟妹，咱们一家才能过上如今的好日子，才能让孩子们一出生就过着不缺衣少食的生活。所以孩子取名字的事情就有劳贺川和四弟妹了，意义更加重大嘛。况且我和月梅肚子里那点墨水，生怕取的名字老土了，以后他们长大了怨我们可咋整啊？那我们可得回去好好想想才行了。他们是龙凤胎，这个名字必须要取得漂亮好听又有内涵，得让人一听就知道是兄妹。没事，穗穗，他们还小，你和小叔子慢慢想，不着急。既然大名还得慢慢想，不说先想两个小名叫着吧。嘿，我来取小名可好？当初救燕青我也是参与了的，我这个当姑姑的取不过分吧？行，你取，你开心就好。那我就不客气了啊。哥哥的话就先叫团团吧，妹妹就叫圆圆，团团圆圆，平平安安也可以。二嫂，你选一个吧。还以为他会取多么特别的小名呢，他一说出来，大家都不厚道的笑出了声。不是你们笑什么呀？难道这两对小名的寓意不好吗？反正是乳名，也用不着太讲究吧。以后大了还是要叫大名的。好，挺好的，就叫平平安安吧。哥哥叫团团，听着不太英气，平平安安好，寓意也好。周氏赶紧捧哏，他觉得自己这两个娃娃从出生就这么受宠，他已经很满足了。平平安安多好啊，平平安安的长大。我也觉得平平安安好，哥哥叫平平，妹妹叫安安，就先这么叫着吧。新生命的降生代表着喜悦和希望，现在的萧家人可有的忙了。江穗和萧河川回去以后，便开始商量着要给孩子取什么名字好。夫君，你来瞧瞧这两个名字如何？海晏和清，顺送时宜。正是。妙哉，那便就这两个名字吧，二哥二嫂肯定会喜欢的。我厉害吧？穗穗真厉害。俩人立马带着两个名字去交差。萧冕夫妇都没有想到这两个人效率这么高的吗？江穗告诉他们，以后哥哥就叫萧时宴，妹妹叫萧时宜，海晏和清，顺送时宜。有了名字以后，萧父便带着这两个名字去官府给孩子上户籍文书。现在萧家唯一的一件大事儿，便是下个月萧逸的大婚了，两家都在紧密的准备着。本以为平静的生活会一直平静下去，但是这中间总要发生一点意料之外的小插曲。老人家饿了吧？哼，拿到一边去吃吧，我们呢还得做生意呢。这喝完了，把碗呢放到台阶上就行了，我一会儿来收。有吃的不吃，他也不是傻子。接过饼子和水以后，就连忙跑到一边的台阶上坐下来，开始狼吞虎咽起来。今儿来这老乞婆倒是挺眼生的，没见她来过呀。她也是真没礼貌，连说谢谢都没有。那老乞婆3两下把饼子吃完了，水喝完了，还有点意犹未尽的感觉。嘿，小哥，能不能再给我个煎饼？我都好几天没吃饭了，实在是饿得难受啊！
求求你了！来，老人家吃馒头吧，饱得快。我们这个煎饼啊，单卖都要5文一个呢，没那么多免费的给你吃。过了好久，他也不走，之后吃了馒头噎得慌，他又来要水喝。你说这要是个识趣的也就罢了，关键是他真的讨嫌。2个店小二看见他都无语了，让他吃饱了赶紧走，别挡着他们做生意。他也不听，反倒是在那个角落里面蜷缩着打起了盹来。没办法，他们只能来告诉江穗，老人家醒醒。哎呀，啥事儿啊？他一抬起脑袋，脸上全是污垢。江穗还没有反应过来，只是觉得熟悉。江穗，真的是你！赶紧离开这里，别逼我找人抬你走。他认出是陈金花以后，语气也是变得冰冷起来，一点也不想和他多说。江穗，你这是什么意思啊？我可是你的养娘，虽说不是亲生的，你也不能这么对我。你能活到现在，全靠我给你一口饭吃。以前咱们之间是有点误会，但是你也不能当白眼狼啊！你最好识相点，把我接回去，我不用你多孝敬我，管吃管住管穿就行。你要是不识趣，我就在这大街上嚷嚷，让大家都知道你是个什么样的白眼狼。陈金花，你怕是忘了，我们已经签了断亲书，你现在什么也不是，我也没有义务赡养你。再说了，你不是还有个宝贝女儿吗？怎么，她不管你了，叫你沦落到如今在大街上当乞丐的地步啊？那还有怎样？那都是发生在仙鹤村的事情了，谁能作证啊？反正我不管，你今天必须接我走，不然我就到处败坏你的名声。是啊，你也知道没有人可以作证，那谁能证明你曾经是我的养娘呢？凭你一面之词吗？而且你也不去打听打听我江穗在这条街上的名声，这里可是冀州城，最不缺的就是你这种打秋风的玩意儿。你想嚷嚷，那就去嚷嚷呀！你看这满大街的人，是愿意相信你个老乞婆呢，还是愿意相信我？哼，劝你识相点，赶紧走，不然我一会儿真叫人抬你走。店里的火气没轻没重的，你自己掂量。你个白眼狼，白养你这么大了，飞黄腾达了就忘了自己的养娘了。你可别忘了，这门亲事还是瞧你姐姐的。大家快来看呐，这个白眼狼，要不是我男人大冬天把他从郊外捡回来养着，他怕是早就冻死了，哪有今天的好日子过呀？如今倒好，自己大富大贵了，就忘了我这个养娘了。可怜我那相公去得早，把她当成亲生女儿一样养着，却养出个白眼狼来，让他给我一口饭吃他都不愿意呀，还让人打我，真是苍天无眼啊！都说养恩胜过亲恩，你会遭报应的。江娘子这么好的人，不可能像她说的这样吧？就是，我也不太相信。江娘子人美心善，就算是她做事绝情，那也一定是别人有错在先。这位老人家，你怕是认错人了吧？这世界上长得相似的人很多，你不能看我像你那位养女就赖定我了，那我可冤枉。我本不想与你为难，还好心给你水和吃食果腹，你却缠着我不放，还在这里败坏我的名声，这可太不合适了。你一面之词也没有证据，我完全可以将你扭送官府，逐出冀州城。江穗，你以为你不承认就行了吗？我能一一数出你萧家人所有人的名姓，这点你总赖不掉吧？我们萧家是在这条街上做生意的，算起来也有很长时间了，在外抛头露面，经常到我们家用餐的顾客们，有几个不知道我们的名字的？我们萧记在街上也算是有点名气，随便打听一下也能问出我们的名姓，这并不代表什么。我劝你还是别想打秋风了，赶紧走吧。要是再继续纠缠，我就是脾气再好也会生气的。就是，你个乞丐婆别太得寸进尺了，一把年纪了，沦落成这样，你子女都不想管你，可见你这个人得多没品德呀。萧娘子脾气好，不和你计较，你就赶紧走吧，别想着打秋风了。我说的都是真的，我可没有打秋风啊。江穗，你好狠毒的心啊，你会遭天打雷劈的。你这老乞婆，既然和你好好说你听不进去，那大家伙也看见了，是他出言诅咒侮辱我在先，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你们两个把他拎起来，直接扭送官府。陈金花一听要把他送官府，哪儿还敢继续待在这里呀？江穗就让他跑，压根就不慌。这老家伙跑也跑不出冀州城，如今他想要在冀州城找到他，简直不要太容易。这里的热闹才刚散了没多久，萧鹤川就来了。没哪里受伤吧？没受伤，就是把衣服搞脏了而已。依照陈金花的秉性，她肯定不会善罢甘休，还会继续找事。
咱们也没那么多空闲陪他玩，他的事情就交给我去办，你无需操心了。把他赶出冀州城就行。到底我也得看在养父的面子上，不想把事情做得太绝。如今江巧巧也不知道去哪儿了，陈金花从小到大把他当成眼珠子似的宠大的，现在说不管他就不管他了，也真是有其母必有其女，两人都不是什么好人。只要他以后影响不到咱们的日子就行了。其实想要怎么做，他早就已经想好了，但是他还是点头答应了下来。至于他想怎么做，以后江穗就知道了。萧鹤川打算来个先斩后奏，反正保他满意。萧公子，人带出来了，接下来怎么做？您吩咐。这些小厮都是路遥的心腹，也是保镖。萧鹤川，怎么是你？萧鹤川，你想做什么？你该不会想光天化日之下杀人放火吧？我告诉你，你这可是犯法的，你要杀头的。把他的嘴堵上。陈金花被人拿了一团破布塞住了嘴，嘴里发出呜呜呜的声音，两个眼睛瞪得老大了，里面写满了惊恐。萧鹤川他们是坐着马车过来的，他让小厮先把陈金花带到马车上，他则是走进破祠堂里面。两个小乞丐见他走进来，窝在角落里面瑟瑟发抖。你们两个过来。两个小乞丐很害怕，战战兢兢的，但是他们仔细看又认出来了，他好像是萧记粉面庄那个漂亮姐姐的相公。跟我出来。说完，萧鹤川就往外走。两个小乞丐对视一眼，跟在了他身后。拿着吧，藏好了，不到万不得已别随便拿出来用，也别随便相信别人，怜悯别人，因为这世间的人心远比你们想象中的还要丑恶。如今寒冬腊月就要到了，要是有个头疼脑热的能救命，以后饿了就继续去萧记领馒头吃。他也是看出来这两个小家伙心不坏，去萧记领的馒头自己都不够吃了，还想着照顾祠堂里面那几个和自己不相干的老乞丐呢。既然碰见了，那就帮一帮呗。人在最艰难的时候，谁都想有人伸手拉自己一把。但是萧鹤川没想到的是，自己突然生出来的这一份善念，会在不久之后帮了自己一个大忙。哎呦，公子啊，这年纪有点大了吧？不到50，做个粗使是完全够的。他经常干农活，力气是有的。人我白送给你，不要银子。你给他安排一个身份，到时候我再把人带走，你前前后后都有赚头。哎呀，行，就依公子你的，人我带回去调教好，过几日您再来领人，这送到哪里去您说了算。交易就这么达成了。如今到了钱嬷嬷手上，再不听话的也得听话，他有的是手段，叫他们听话。又过了几天，陆府的人过来了，陆遥差人把陈金花买走，安排进了陆府的后院。以后他在陆府就是专门浆洗衣物的粗使，和他一起的还有一个婆子。陆府家大业大，全府上下加起来有将近40口人。好消息是以后有地方住了，有饭吃了；坏消息是以后这府里所有人换下来的衣裳全都带他们两个洗。江穗一直以为他是按照自己的打算，只是找人把陈金花赶出了冀州城而已。怎么，是我的做法有什么不妥吗？我没有觉得不妥，我只是在想，我怎么就没有想到这么一个好主意呢？哎呀，父亲，你真是太聪明了。我还以为我这么做让你不高兴了。我为什么要不高兴？还是为了陈金花不高兴？不至于吧，陈金花可不值得。你做得很好，我都没想到，不愧是你。那今晚可否……他朝江穗眨眨眼，后面的话他没说，让江穗自己体会。江穗一听，一整个脸蛋爆红，这家伙大白天的就整得人心惶惶的。冬月18这日，萧府再次张灯结彩，宴请四方来宾，给自己的3儿子办喜事儿。前一日，梁家已经在农场举办了嫁女宴，今日便是萧府办喜宴。梁翠翠为了这一天，以最美好的状态成为萧逸的新娘。这几个月以来，也是努力的让自己的体重又往下降了7、8斤。如今不到110斤的她，身姿窈窕，玲珑有致。她特意叮嘱陆家布庄的裁缝，帮她把喜服做小一圈，就是为了今天能穿上。毋庸置疑，她成功做到了。今天她是最美的新娘。如今萧逸办完了婚礼，萧家4个儿子就全都有着落了，只剩下妖女萧兰兰还没有完婚了。接下来也是时候和苏夫人见一面，商议一下苏燕青和萧兰兰的婚事了。骆明这日下雪以后，照常去了老地方。叶从文派去跟着他的人跟了他一路，发现他居然来到了冀州城最让男人流连忘返的一条街，进了一家名叫宁香阁的青楼。这简直是犹如斯文，
作为白云书院的学生，竟然是日流连花期柳巷之中，像什么话？岳父大人，不知晚辈做错了什么，可否说个明白？你是当真不知道自己做了什么，还是在和我装傻？跪下，说说吧，你和那个叫胭脂的继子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胭脂这个名字从叶从文嘴里说出来，骆明梅忍住身子发颤，因为心虚而感到紧张害怕。不说是吧？那我只能去请那个胭脂过来，让她自己说了。不，看来你还挺在乎她的。那我的舒儿又算什么呢？她从寺里回来受了那么多的苦，这么多天了，你从不过问也就罢了，连看都不去看一眼。我知道这门婚事非你所愿，你心中有邪在所难免。可是你别忘了，你们骆家可是拿了我整整1万两银子才翻的身，如今缓过来了，就想翻脸不认人了。都说在其位谋其职，你就是装装样子也说得过去。可你呢，装都懒得装一下。难道我叶家人在你心里就这么不堪？叶家的恩情，我永远铭记于心。只是我说服不了自己的心。岳父大人应该很清楚叶叔的脾气。自从成婚以来，他又何曾正眼瞧过我？新婚第1天就给我难堪，给我下马威。我是上门女婿不错，可我同时也是个男人，我有自己的尊严和傲骨。他从不曾给我应有的尊重。但我对胭脂的感情是真的，岳父大人有什么不满，大可发泄在我身上，还请不要伤及无辜。事已至此，骆明不承认也不行了，那干脆就实话实说，坦诚一点。要打要罚，悉听尊便。但胭脂是无辜的，她也是个可怜人。岳父大人总不能对一个无辜的女子出手吧？想要我不为难那个胭脂也不是不行，但你得答应我提的要求，并且做到。我知道你现在一定盘算着要怎么把她赎出宁香阁吧？我已经打听过了，给她赎身要3000两银子。以你们骆家现在的实力，要一次性拿出3000两出来，怕是有点肉疼。你爹肯定不会同意。但如果你能做到我提出的要求，我倒是不介意替你出了这笔银子，把胭脂赎出来，替你安置好。什么要求？您说，只要我能做到，必定竭尽所能。你近几个月在书院的表现令我十分不满意，大考策论成绩一落千丈，你可曾反省过自己？我原本十分看重欣赏你的才能，可如今你沉迷于儿女情长，自甘堕落。还有大半年的时间便是秋闱，你到时候能否考中，获得参加春闱的资格都未可知。我对你的要求很简单，下个月大考你必须回到前10名的成绩，并且明年秋闱考中举人，届时我自会履行承诺，将胭脂从宁香阁赎出来，并且将她安置在我名下私宅之中，以后她便是你的外室。我不要求你第一次参加秋闱就一举获得前10甲，前30甲便可，但如果你能拿到春闱的资格，我还可以做主将胭脂抬为你的妾室。我的要求就这么简单，你能否做到？叶从文选择了他做自己的女婿，那他肯定不能眼睁睁看着他这辈子就这么废了。好，我答应岳父大人，一定会努力考中举人。我相信你的实力，你的底子并不差，但是这个月的大考马上就要到了，我希望你能重新回到前10甲的名次。在此期间，你不能去见胭脂，可能做到？叶从文不逼他一把，他都不知道自己的潜力到底有多大。现在离月底大考还有半个月的时间，这半个月他得努力补上这个月落下的功课，备战月底大考。上个月他的成绩掉到了第16名，可见自己这几个月的确是在虚度光阴。萧老爷、萧老夫人，可算是把你们盼来了。府中已然准备好了席面，天冷路滑，当心脚下，请随我进府烤火取暖，喝杯热茶先吧。苏夫人实在是太客气了，我们都是俗人，不用太过讲究。见过苏伯母。哎呦，兰兰，以后就是一家人了，不用如此客气。众人随着苏夫人进府，苏艳礼夫妻正在陪着苏老爷子说话。虽然苏老爷子和苏艳礼这个孙子也没什么好说的，从小这个孙子就和自己不亲近，而且他打小心思就深，苏老爷子对他也喜欢不起来。相反，正是嫡出、生性纯良又勤奋好学的苏燕青更得他的欢心。你这又是哪根筋不对劲了？少在外人面前给我丢人了！夫君，如今可不是我给你丢人，而是你那爱妾罗氏，今日趁着您不在府上，竟然与外男光天化日之下行苟且之事，被我的人给抓了个正着。
我的人进去之后，两人正赤身裸体，天鸾倒凤，不知天地为何物。你别在那里胡说八道，这不可能。可不可能的，夫君若是不信，大可自己回去亲眼看一看，审一审。反正今日这场合也没咱们什么事儿，咱们也是多余的。苏艳离此刻这拳头已经攥得死死的了，他能坐得住才有鬼了。于是立马跑去找到了苏老先生，说自己手头上出了点急事儿，必须要去处理一番，就先带着廖氏走了。萧家这边丝毫没有注意到少了2个人，只有萧鹤川不同，他早在席间就注意到了廖氏的状态，他的神情还有细节的表现都在证明一件事，他撒下的鱼儿已经咬钩了，很快苏燕青那边就能收到好消息了。苏燕青这边也是第2天就收到了沿线传来的苏燕里府上最新的消息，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的得知了昨天苏燕里匆忙离城以后到底回去处理了些什么事情。鹤川，你说这件事情对我极为有利，不知该从何说起，你又是如何得知如此隐秘之事的？这件事说来也是巧合，前几个月我在街上偶然碰见过苏燕里带着她的小妾还有女儿上街游玩，于是便记住了他们的样貌。之后不久我又看见她这妾室私底下偷偷摸摸的与外男相约，于是从那个时候起我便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测，于是我想法子将此事捅到了苏燕里的正室夫人廖氏那里。自古但凡是后院有几个女人在身边伺候的，基本上都少不了明争暗斗，稍微一打听便能知道廖氏在府中的处境不好，不受苏燕里宠爱，又无子嗣。他得知此事之后定会想尽一切办法抓到罗氏的把柄。那鹤川，依照你的想法，咱们接下来要怎么做？找人在方氏将他家中发生的这些事情宣扬出去，传得越激烈越好。按照苏燕里的脾气，罗氏给他蒙羞，他定然不会轻易放过。但是在大庆，除非是处决自家的奴隶犯了错可以随意打杀，但是他的妾室还有那奸夫可不是奴隶，他如果私下里处置了他们，那便是草菅人命。咱们得在这件事上大做文章，相信过不了几天，苏燕里的府上一定会传出罗氏身染疾病暴毙的消息。你找人盯着点，看他会将尸体怎么处理，最好是能掌握地点，开棺验尸。一旦是掌握了证据，接下来你知道该怎么做。在大庆，草菅人命的罪名可不轻，一旦是坐实了，就算是他苏燕里也得偿命。还有，在方氏散播的流言，你得按照我的说法去做。鹤川，你但说无妨。于是萧鹤川便把他早已经准备好的说辞复述给苏燕青听，让他的人按照自己的说法去传播苏燕里的谣言。有时候怎么赢的并不重要，该耍手段心机的时候就得耍，也别拿什么是不是正人君子所为说事儿，毕竟他说的可都是事实。苏燕青背后有高人指点，这手段简直太硬核了，虽然不是正人君子所为，但却是实实在在的管用。苏燕里栽的是彻彻底底，如今只能寄希望于苏老先生身上，看他会不会看在自己是他亲孙子的份上，想办法救他一命了。大庆律法森严，天子犯法亦要与庶民同罪，他手上一下子2条人命，就算是死罪可免，但这牢狱之灾也免不掉了。罗氏的尸体刚刚下葬，虽然出殡的时候当着外人的面用的是棺木，但是苏燕里觉得便宜他了，所以到了地方以后，把棺材就换成了草席，就这么草草给埋了。尸体被挖了出来，仵作当场验尸，发现罗氏的死法与吴大一模一样，甚至还发现他在生前腹部遭受了很暴力的踢打，导致了严重的内伤。苏老先生这边听说了苏燕里被府衙扣押的事儿，并没有表现得太过于震惊，因为他一直知道自己的2个孙子在暗中斗法。苏燕里曾经几次对苏燕青痛下杀手，最严重的一次就是仙鹤村的那次，差点苏燕里就得手了。对于这个庶出的孙子，他早已经失望透顶。他没有选择去见苏燕里，而是传话让司马大人秉公执法即可，杀人偿命，天经地义。有了萧鹤川出谋划策，不过几个月的时间便将苏燕里给彻底斗倒，这一仗不可谓赢得不漂亮。现在萧鹤川可以放心的把妹妹嫁到苏家了。都会有你们，否则我一定不会像今日这般完完全全的站在这里与你开怀痛饮。如今诸事已了，我想把和兰兰成亲的事情早日提上日程，将日子定下来。鹤川觉得如何？自然，但是日子也不必定得太过匆忙。兰兰是家中独女，想来爹娘也是不舍的，能让她在家多待一段时日便是一段时日吧，最好是秋闱以后。这是自然，我会回去和母亲好好商议，8抬大轿，10里红妆，风风光光的迎娶兰兰进门。苏夫人早就已经清点好了聘礼，就等着下聘了。苏燕青是嫡子，
他的婚宴到时候肯定会操办得极度风光。苏燕青知道萧河川的打算，晚点就晚点吧，正好到那时候他也差不多处理完一切事宜，可以安安心心的等着当新郎官了。爹爹说我蛇蝎心肠，那你怎么不反省反省自己呢？我是你爹，何时轮到你来教训我了？我做什么事情都有自己的考量，又何须你来指挥？哼，替自己的女婿养外室，还瞒着自己的女儿，你图什么呢？哦，让女儿猜猜看，是因为图那个贱人那张和你亡妻相似的脸吗？哼，爹爹自诩文人墨客，品德高尚，原来也会惦记自己女婿看上的女人啊！你不嫌恶心吗？叶从文一巴掌就狠狠地落在了叶叔的脸上。你打我！爹爹这般激动，是因为被女儿说中了吗？你放肆！你看看你现在的德行，那是你娘为了生你丢掉了自己的性命，到你嘴里却连个尊称都没有，你就不怕他九泉之下寒了心吗？他若是有心，为何要日日在我梦中纠缠我，要追魂索命？叶叔完全被那虚伪的梦魇给洗脑了，他现在对他亡故的母亲没有丝毫尊重的意思。叶从文气得很了，也不想再与他争辩什么，失望的拂袖离去了。叶叔却还是不愿意消停，他随即唤来了如星如月。胭脂的事情，洛明知道了吗？回小姐的话，明年是新科，姑爷这些时日都在用功读书，备战即将到来的秋闱，已经连续几日宿在书院，不曾归家了。很好，先不让他知道，让我那爹先好好去那贱人面前献献殷勤，哪天选个合适的机会告诉他，让他自己亲眼看看自己喜欢的女人和自己的岳父走到了一起，那才有趣呢。叶叔疯了，真的是完全疯了，唯恐天下不乱的那种疯。他疯起来没有理由的要撞死所有人，包括自己的爹。小姐，您的脸如何了？如何了？你自己没长眼睛看不见吗？还多嘴问，还不去找药留着你是吃干饭的吗？今晚不许睡觉，给我在外面跪上一夜再说。如月都已经格外小心了，还是撞到了枪口上，平白无故受了责罚，只能认命的跪了出去。这天气这么冷，或许晚上还会下雪，这么跪一夜，还不得冻出个好歹来。年关终于到来，大年30这天晚上，萧家人在一起守岁，一大张圆桌坐满了人。今年是咱们在冀州过的第2个年了，咱们家今年还新进了几口人，瞧瞧，一个个红光满面的，多热闹，多喜庆啊！希望以后每一个年，咱们一家人都能这么齐聚一堂，平平安安，欢声笑语的。我这个当娘的是没什么墨水，说不出几句上得了台面的漂亮话，所以废话就不多说了，先吃年夜饭，再发压岁钱，一会儿大家一块上街看灯会去。我也不知道说什么，那就祝大家新年快乐吧。他这模样整得大家伙都跟着笑了起来，然后互相都道着新年快乐。下半年因为没有什么大支出，两家萧记的铺子总营收加起来已经超过了1000两银子。萧母把江穗的私账给垫上了，手上还存了700-800两，现在就是想准备好好攒着，来年兰兰成亲了，也好给她备上一笔丰厚的嫁妆才是。到时候苏府那边的聘礼规格定然是不会少的，那他们家这边也不能太小气了。临近出门前，萧鹤川拉着江穗回到房中，说是有东西要送给江穗，搞得神秘兮兮的。你又上哪得了什么好东西啊？还弄得这般神秘？你打开看看就知道了。江穗打开了盒子，里面安安静静的躺着一对精致的鸳鸯佩，是一对的。这鸳鸯佩不便宜吧？快说花了多少银子？你也真是，送我的东西已经不少了，我都带不过来了。这不是花银子买的，你还记得我在进入白云书院前参加的第1场试会，谢家试会吗？当时的彩头里面便有一块未经雕琢的美玉，我给藏了起来，所以你不知道。我当时想着，你在我们家受了苦，付出了许多，而我也没什么能给你的，所以就留着这块美玉，这一年来自己亲手雕琢出这一对鸳鸯佩，当做你我的定情信物。你亲手雕的？怎么，你不信啊？没有不信，我只是在想，你还有多少惊喜是我不知道的？你会的东西也太多了吧？那可就多了，以后娘子
会慢慢知道的。萧河川说着，拿出其中一枚雕刻着江穗名字的鸳鸯佩系在他的腰间，另外一枚他则是系在了自己的腰间，这是他们俩的定情信物。若有来生，希望你我还能做夫妻。俩人出了院子，江穗提起了自己想在南街开一家特色酒楼的事情，也说出了自己的苦恼。我想在南街那边开一家特色酒楼，做精致菜，当做我的私人产业。银子我都准备好了，前不久婉宁给我带来了5000两银票的分红，想来是够了的。可以啊，我们家穗穗居然不声不响的就存这么多银两，这般低调啊。这才哪到哪，至少要翻个10倍才行。 5000两对于江穗来说的确不算多，搞钱这种事情当然是多多益善。娘子志向远大，为夫佩服不已，所以为夫相信你，但凡是你想做的事情一定能做成，且做大做强。酒楼我是一定要开的，但是眼下的问题是，如果我把这酒楼开起来，日后的盈利定然不是一笔小数目。你又即将科举入仕，我相信以你的能力，日后金榜题名走上仕途是没有问题的。但是识路者不与民争利，这是大庆的明文律例，不得不遵守。而我又是你的妻子，那我要是还是做这么大的生意，岂不是影响你的仕途了？这是犯法的。哎呀，所以我就想着，如果能找个挂名的合适人选，那就好了。这人选不能是咱们萧家人，我们都是你的直系亲属，对你而言，生意做得太大都不利。所以我十分苦恼，要去哪里找这样一位既信得过又有能力的挂名者，好让我做那幕后的东家。穗穗，其实有一位人选十分合适，就看你愿不愿意了。谁啊？我的老师，仲云先生。仲云先生？怎么说？老师如今已过不惑之年，大半辈子孑然一身，膝下也无子女孝敬，一日为师，终身为父。在我心里，他不只是老师，也是父亲。你想要找个挂名者替你担下酒楼的归属权，又希望对方信得过靠得住，那么老师便是最好的人选。他已经不在仕途中，自然不受大清律例束缚，刚好你也是无父无母之人，你可以认他做干爹，以后老师便是你的娘家人。那么我作为他座下唯一一名挂名学生和干女婿，以后孝敬他，为他养老，便是理所应当的。老师对我毫无保留，那我自当对他毫无保留，他信得过也靠得住。你觉得这个提议如何？可否愿意？愿意，当然愿意了。能认仲云先生为干爹，那是我的荣幸和福气，我有什么不愿意的？属实是高攀了，我倒是怕先生不愿意呢。他不会不愿意的，我了解他，而且老师对你的印象和评价向来极高，说你是个极为聪慧能干的女子，能娶到你是我的福气，时常教导我务必珍惜。我闲暇时和他聊天，也和他说过你的身世，他说你是个可怜的孩子，以前还曾主动说过，若是你愿意他给你当干爹，但我只当是他的戏言。如今这个节骨眼倒是话赶上了，那咱们干脆就促成这桩美事。过2日呢，我去给老师拜年，你同我一起，咱们就把这事给提了，如何？萧河川没骗人，这事儿仲云先生的确说过。真的可以吗？当然可以了，相信我。萧河川说可以，那就一定可以，他只需要无条件的相信他家未来的首辅大人就够了。哟，四哥又送4、3好东西了，真是好生让人羡慕。这可是你四哥花了1年的时间，自己亲手雕刻的一对鸳鸯佩呢。萧兰兰立即发出了啧啧声，眼神里面充满了戏谑之意。你别总说羡慕啊，未来的妹夫对你也不差，隔3差5就差人给你送好吃的好玩的，我看你才是最应该被羡慕的。众人有说有笑，互相调笑着就出了府，一行人浩浩荡荡的，萧父萧母也跟着去了，被孩子们围在中间，众星捧月。按照这发展趋势，萧母曾经说过的，自己以后多少也得混个老太君当当的话，怕是要不了几年就要成真了。灯会果然是热闹非凡，今儿个不管是哪条街上都是人潮涌动，尤其是富人区这边，那叫一个霓虹璀璨。街道到处都挂着五颜六色的花灯，衔接在正上方，夫人小姐们都出来活动了。各家酒楼都有活动，但最令人期待的还得是由谢家举办的花魁游船。最有名的一位花魁娘子乃是春风楼的睡云天姑娘。城西城北这边的灯会还是一如既往的颇具烟火气，最地道最接近现实的。今夜街上不设限制，许多小商贩在街上找了摊位卖些小玩意儿，吃的喝的玩的应有尽有。萧家这一行人里面，
除了梁翠翠看过几次灯会，大家伙还都是第一次见到这样的冀州城。让我瞧瞧，这位俊俏的小娘子可是我家蓝姑娘。你怎么认出来的？若是连自己的未婚妻都能认错，那我生这双眼岂不是成了睁眼瞎的摆设？他这么一回答，萧兰兰立马扑哧一声捂着嘴笑了，心里面跟灌了蜜糖似的开心，就连一边的江穗都被甜到牙疼的那种。夫君，这可如何是好啊？我牙疼。可是吃了什么甜腻的东西所致？是啊，这不刚刚吃了一把某人的糖吗？牙都快给我腻掉了。瞬时，两个人的脸都不自觉的红了。好了，不要打趣他们了，咱们各玩各的去吧。于是乎，萧家人基本上都是两两一组分头行动，除了大哥家里是一家4口，不，现在是一家5口了。大嫂的肚子里还有一个小宝宝呢。今儿个晚上，大家就是开开心心的玩，高高兴兴的买，不需要担心手上银子不够使。努力做生意，一年到头每天起早贪黑的赚钱，不就是为了过上好日子吗？城南这边相较于城西没有那般的嘈杂，这边看起来就像更加贴近于现代的高层圈子聚会一样。穗穗，你一起看一圈下来，看上哪家酒楼的彩头了，为夫去替你迎来，可好？我都可以，你看着办吧。萧鹤川一眼便相中了悦来酒楼的彩头，一副蕾丝金凤的步摇。哇，好漂亮的步摇！想要吗？江穗点头如捣蒜，十分期待地看着他。谜面是细雨春灯夜色新，酒楼花市不胜春，和风欲动千门月，醉倒东西南北人。打一实物，莫非是谢？如此高雅有意境的谜面，谜底怎么会是谢？这位兄台怕是猜错了。就是，怎么可能是谢？绝对不可能！掌柜的，你倒是快说呀！这位公子猜的对不对呀？掌柜的终于不再卖关子了。恭喜这位公子，这只蕾丝金凤步摇归您了。金钗配美人，这步摇与您夫人甚是相配。掌柜的这一举动引起了众人哗然，没想到这谜底还真是谢呀，万万想不到啊！萧鹤川将步摇双手递给江穗，江穗笑得那叫一个甜。咱们悦来酒楼今晚刚好有新鲜的螃蟹，带膏的那种。如果有感兴趣的贵客，请里面上座。这肥蟹数量不多啊，先到者先得。掌柜的，你可莫要骗人啊！如今这时节哪来的蟹膏啊？若是我们去了没吃到膏，那我可是不付银子的啊！那是自然，今儿个是大年夜，普天同庆，绝不弄虚作假。倘若是有1只蟹没膏，一整桌都免单。我说的。限量，咱们也去吧。来都来了，凑凑热闹再走。江穗是二话不说，拉着萧鹤川的手，边说就边往里面走，兴致勃勃的样子。殊不知，从他们两个出现在悦来酒楼的门前时，坐在楼上雅座静静观看着下面热闹灯会的叶舒，却是极度的红了眼。一边的如星如月看着自家小姐看向萧公子夫妇那淬了毒般的眼神，顿感不妙。但是现在又不知道找什么理由去报信儿，因为他们夫妻俩就坐在大堂，叶舒坐在上方，把下面的一举一动都尽收眼底，他们俩根本找不到机会去通风报信儿。这个时候，叶舒正在思索着自己应该想个什么办法把萧鹤川给支走，让江穗落单。想了一圈，也实在没有想到什么好的办法。其实他也不必局限于今天晚上就把这仇给报了，反正只要江穗一日还在冀州城，他总有机会下手。恶念的种子一旦埋下，就只等着有一天生根发芽了。小两口吃完了蟹，结账出了酒楼，彼此相携，又去护城河两岸看了花魁跳舞。江穗看着周围的男人们一个个满脸激动的样子，特意观察了一下萧鹤川，想看看他是什么反应。结果见他居然盯着那水云天姑娘，目不转睛的，还微微皱眉。好看吗？那自然是不及你半分的。他刚刚之所以盯着水云天失神，其实是在想事情。听到周围的人说了他的名字，又联想起了上辈子发生过的一些事儿。他觉得这个水云天不出意外的话，应该就是那位的人了。只是如今应该还不是那位的人，因为水云天还尚在风尘中无法脱身呢。随着花船渐渐远去，夫妻俩也没什么兴趣跟着一群人追着跑，而是继续在街上瞎溜达去了。
时不时就去拿个彩头啥的，出来一趟还赚了不少。大年夜那天晚上说好的，萧鹤川要带着江穗去给仲云先生拜年，顺便和他说认他做干爹的事情。没事，老师你又不是没见过，他很平易近人的，而且他对你的评价素来就不错。萧鹤川都已经想好要这么说了。江穗点点头，跟着萧鹤川来到白云书院仲云先生住的广贤堂。仲云先生猜到他今天会过来。老师，新年大吉，我和穗穗来给你拜年了。哎呀呀呀呀，快起来啊！整得这么隆重做甚？外边冷，就知道你们今天要来啊！炉子都给你们烧好了，来，快进去烤火去。夫妻俩跟着他进了屋里，满室飘着茶香，让人身心舒适。新年大吉啊！来，红包拿去，图个吉利，来年新科金榜题名，如果再能添个小的就更好了。这红包就是祝福，长辈对晚辈的祝福。这年一过，你便去把秀才给考了，成了秀才才能有资格参加秋闱。老夫要求你拿下按手的名头，你可能做到？学生定不负老师厚望。穗丫头年岁几何了？虚岁17了。17呀，好美好的年纪啊！如果我要是有孩子的话，估计年岁应该比你们要大上几岁啊。郑愁不知道该怎么开口说认干爹的事情了，这倒是话赶上了，老师居然主动把话题往这上面给带了。老师，那您要女儿不要？什么要女儿不要？这臭小子在说什么？见老师满脸不解。老师，穗穗想认您做干爹，您意下如何？原来是这样，吓他一跳，这小子说话咋还大喘气儿呢？可以啊，如果你说的真的话，那可是真的太好了。自然是真的。穗穗，你看，我就说老师定然不会不愿意的。刚刚他来的时候，心中还万分紧张呢，现在大可放心了。这既然要认干亲啊，那该少的流程便不能少，只是我也不喜欢大操大办，就一切从简即可。咱们自家人定个日子，一块坐下来吃个饭啊！届时我会给穗丫头赐字，喝了穗丫头敬的茶以后，这干亲呢就算成了，可好？一切单凭老师做主。萧鹤川知道老师此生没有子嗣，对他来说一直都是一种遗憾，但他人过中年又不想再娶续弦，一直将心底那份纯粹的感情留给自己的初恋。至于江穗想借他的名开酒楼的事情，他决定还是得先知会老师一声。仲云先生听了夫妻二人的解释，思索了片刻。这想法和眼界，就算是从小被着重培养的名门千金，也难有这般的悟性啊！难道他是天才？穗丫头能考虑到这些，也说明她为你花了心思了。你们想做什么尽管去做吧，不过是挂在我名下罢了。但是我有言在先，除了挂名以外，我可帮不上什么忙。对于做生意的事儿，我懂得不多。先生，不用您帮什么忙，就只需要将酒楼挂在您的名下即可。以后盈利了，每个月还会给您1成分红，算是晚辈孝敬您的。挂名可以，分红就不必了啊！我一把年纪了，也不缺银子花。你给我再多的银子，我以后也不能带到地底下去啊。所以我就不要什么分红了，只要你们小两口日后飞黄腾达了，别忘了我这老师就行了。学生定然不会辜负老师的期望，一日为师，终身为父。以后我和穗穗便是您的家人。上一世没能做到的事情，这一世萧鹤川定然要填补上这所有的遗憾。三人商量了一下，这认亲礼便定在元宵那日，届时大家伙一起吃顿饭。见证人的话，就请苏家的苏老先生做见证即可。这事儿就这么定了下来。元宵节这日，仲云先生在飞花楼订了2桌酒席，请了自己在冀州的好友一同来见证自己的认干亲仪式。女儿给干爹请安，愿干爹福寿永康。你继任了我做干爹，那为父今日也为你准备好了一个小字啊，名唤年年。
与你名中的岁字正好相互呼应。愿你年年岁岁，岁岁年年平安喜乐，百事无忧啊！年年多谢父亲赐字。江穗说完，再次给他磕了一个头。这一声充满了感情的父亲，叫得仲云先生差点当场老泪纵横。以后年年就是他的小字，这个小字只有亲近之人可以叫。仲云先生姓薛，单名一个林字，以后在外面，江穗也可以告诉别人自己叫薛年。江穗如今认了仲云做干爹，他开酒楼的事情也可以提上日程了，开始着手操办了。但是他不会出现在人前，一切都在幕后进行，为以后的路做打算。怎么，今日你们这是专门来看我笑话的？你已经赢了，大可不必如此羞辱人。都是你爱吃的，还有酒。今日我来看你，不只代表我自己，也是祖父的意思。祖父年事已高，他不好到处奔波，酒菜都是他给你准备的，老人家的一番心意。心意？他若是真的看中我，又为何不管我呀？从小到大，他正眼看过我吗？不管是他还是父亲，他们的目光还有重心永远都在你身上。我算什么？我走到今日这一步，还不都是他们的偏心所致？难道庶出的孩子就不配被重视吗？我们同样也很努力，也很上进，但就是因为是庶出，所以不管我们怎么努力，都比不上你们这些所谓的嫡出。苏燕青就这么波澜不惊地坐在那里，他就这么看着苏燕里的眼睛，平静地问了一个问题：如果当初我在仙鹤村没有被人所救，回来以后如你所愿成了一个废物，你若是掌权以后，你会怎么对待我？我会让你生不如死。我掌权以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把你们母子俩赶出苏家，从族谱上除名，再为我母亲证明。走到今日这一步，本就是你自作自受。从一开始，父亲和祖父对我们都是一视同仁的，你从来就没有想过是自己的问题。你若是诚心待人，人也会诚心待你。可是你自己想想，从小到大，你对我使了多少小心眼，其实父亲他们都心知肚明，但却没有拆穿你。逐渐的，你的心机和城府也致使你失去了他们的信任。还有我母亲，她也不欠你的。你打小没有娘亲，我母亲嫁到苏家来以后，虽然对你谈不上多喜欢，但作为一家主母，从未对你这个庶子缺衣少食，在你籍贯之年，也是尽心尽力的为你操办。后面你成亲准备的聘礼，也是以嫡出的规格给足了你脸面。嫂嫂虽然不是你心中中意的女子，但也是正式嫡出的千金小姐，算是低价于你。她是母亲与祖父多番商议过后亲自为你挑选的，廖家是富商，门第不算低，也并没有嫌弃你庶出的身份，把唯一的女儿嫁于你。嫂嫂进门多年无所出，实则并不是她的问题，而是你的问题。你乃天生绝嗣，这辈子本就不能有孩子，但你却宠妾灭妻，搓磨于她。你入狱以后，她为你四处奔走，磕得头破血流，等来的却是你一纸休书。你哪怕到死，也不愿让人过得舒心，过得安宁。我真为他感到不值。如今想来，你本来就是个自私自利的人。不管从前如何，你我还是会走到今日这一步，不是你死，便是我亡。苏燕青高估他了，本来以为能心平气和地和他谈，但如今看来是没有这个必要了。索性他起身掸了掸身上的灰尘，便出了监狱，徒留苏燕里一个人呆愣地坐在地上。他笑了，笑得癫狂，随即笑着笑着又哭了起来。哎，慢点，你怎么了？出什么事了？你哥哥呢？恩人，大事不好了！姐姐他被坏人抓走了。姐姐？就是恩人您的娘子被坏人抓走了。小乞丐将自己看到的都一一告诉萧河川，并且告诉他哥哥悄悄地跟在他们屁股后面一起去了，但是不知道去了哪里。萧河川暂时没有空去想到底是谁在打击报复，而是先思考应对方案。正好司马府衙就在跟前，他毫不犹豫地折返回去。这位考生，府试已经结束了，府衙不允许随意踏足。我要见司马大人，我家娘子遭歹人绑架，下落不明，我要报案。司马大人正好带着今日所有的考卷，准备去面见刺史，就听见衙役来报，有人要报案。见到萧河川的时候，司马大人一眼就认出来，他是今日那位写出完美考卷的考生，所以印象十分深刻。在听了他的描述以后，便派了衙役出去找人。根据小乞丐提供的失踪位置，开始扩大搜索范围。萧河川也跟着一起找人，
现在是大白天的，那几名歹人将人绑走，绝对不会走人多且目标明显的大道，所以往偏僻的地方去找就行。至于他们的目的是谋财还是害命，那就不得而知了。而另一边，乞丐哥哥尾随着那几个歹人一路来到了十分偏僻且年久失修的供奉神明的小破庙。啊，这貌美的小娘子就赏给你们几个了，可得好好伺候她啊！这不太好吧？妈的，瞧你们那窝囊样子，连送上门的都不要。哼，放心吧，这小娘子还昏迷着，一时半会儿醒不来，随你们想怎么折腾就怎么折腾。记住啊，别把人弄死就行。你们不会害我们吧？这要是被发现了，我们无权无势的，可没有招架之力，别无故还搭上了自个儿的命。此时躺在地上的江穗微微动了一下，眉头痛苦地皱起。他睁开了一点眼睛，却全身无力，迷糊中好像看到几道人影站在那里，依稀还能听见他们的对话。赶紧把事儿办了，然后拿着银子出城，去别的地方讨生活去。到时候谁知道你们是干什么的，就知足吧。这样的好事可轮不到别人。行，几位大爷，你们放心吧，我们一定把事情办到位。那几个歹徒见状对视了几眼，然后出了这破庙。他们完成任务了，就该撤退了。反正越早离开越好，后续出什么事情也查不到自己身上。你们要干嘛？不许动他！哪来的死崽子？滚开，不然老子打死你啊！不滚！我就是不滚！你们不许欺负他！我恩人要是知道了，肯定不会放过你们的。狗东西，你算个屁！先别管有没有放过我们，老子今天铁定不会放过你！别给我打死他个小畜生，干坏老子好事儿！几个年轻的乞丐被激怒了，就开始对着小乞丐拳打脚踢。小乞丐一咬牙，心想：如果不是萧家，自己怕是早就饿死了、冻死了。反正这恩情他得还，心里也期盼着弟弟赶紧找人来救他们。住手！我不管是谁让你们这么做的，但是我们可以谈条件，我可以给你们更多的银子。见江穗已经醒来，几名年轻的乞丐停下了手脚。你刚刚说什么？没听清，你再说一遍。我说，刚刚那几个人给你们多少银子，我可以给你们双倍，如何？真的？姐姐，千万别给他们银子，他们都是坏人。你别怕，我弟弟已经去找恩人报信了，他很快就会带着官兵来救我们的。一听说报官了，这几个年轻的乞丐哪里还坐得住啊？当场便吓破了胆子。这可不关我们的事，我们可什么都没做，银子我们也不要了，是别人绑你，我们什么都不知道。说完，几个年轻的乞丐便慌不择路的就跑出了破庙。他们反正都白得了10两银子了，又不亏，都这个时候了，还是先跑吧。等到官兵真的来了，那可就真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了。江穗就这么莫名其妙的安全了，他全程有点懵，自己突然被迷晕带走，醒来也不知道是个什么情况，然后就突然安全了，真无语啊！难不成这就是所谓的锦鲤体质？哪怕面对绑架，这些人也会被强行降智。危机虽然暂时解除了，你怎么样？先别乱动了，等人来救咱们吧。姐姐别怕，我会护着你的。江穗问了小乞丐才知道，原来刚刚是正好自己被绑架，被他们兄弟2个看见了，不然自己可就没那么好运了。他都不敢想，要不是小乞丐的话，自己将会面临什么。小乞丐蜷缩着，眼皮子眼看着就要忍不住合上了，他是真的太痛了。刚刚那几个年轻的乞丐下手压根儿就没留情，他又因为长期的居无定所，没有足够的营养摄入，身体本就不如一般的同龄孩子，被这么打一顿根本就受不住。江穗怕他睡过去，只能一直和他说话，吊着他的精神。以后你们兄弟2人就跟着我吧，有我一口饭吃，就有你们一口饭吃。姐姐，今天我做这些都是我自愿的，我不想给你们添麻烦，只要以后每天还有馒头吃就足够了。
放心吧，你们2个我还是养得起的。反正萧府还有那么多空房子，给他们2个一个容身之所也不难，无非是多添2套碗筷而已。2个孩子又吃不了多少粮食，而且都是好孩子，要是好生教养一下，以后长大了，说不定还能做对社会有用的人呢。2人正说着话，外面响起了一些动静，是司马派出来的衙役找过来了。他们在破庙里面发现了江穗和大牛，立马通知人去找萧河川。萧河川带着小乞丐一路跑过来，多亏了有大牛在，是他舍命护住了我。他现在受伤有点严重，赶紧送他去看大夫，别再耽搁了。刚刚看到官兵过来，大牛才放心的晕了过去。二牛一进来看见哥哥晕倒了，跪在那里哭得不能自已。劳烦帮我把孩子送去积善堂救治。衙役们点点头，然后将大牛从地上给捞起来，送去了积善堂。萧河川也准备带江穗去一趟，给他好好检查一下，不然自己不放心。路上，江穗发现他抿着唇也不说话，眼角红红的，就判断他是不是哭过，但是他又不好问，只能将头埋在他的胸口靠着，感受着这份独特的安全感。到了积善堂以后，里面的大夫见是萧河川来了，于是便特意派了一个坐堂大夫专门服务于他。萧河川让他先给孩子看病要紧，因为刚刚在路上的时候，江穗说自己并没有受伤，只是中了迷药，身上无力而已。要尽量用最好的，银子不是问题，务必帮我把人照顾好。萧四夫人，这点您尽管放心吧。您和萧四爷是咱们少东家至交好友，苏萧2家日后又是姻亲，您交代的事儿啊，我们一定会放在心上。有劳了。大牛要留在积善堂调理身子，江穗顺便对萧河川表明自己想要资助大牛、二牛2兄弟的意思。河川，我想收留他们2兄弟。大牛真的帮了我大忙，如果不是他拼命护着我，我只怕要被那几个乞丐给玷污了。反正咱们家现在也不差那2双筷子吃饭。我想的是，二牛和远哥年岁相仿，以后就让他跟着远哥做个书童，你看怎么样？至于大牛的话，他现在身子还没调养好，等他好了以后，再仔细想该给他怎么安排合适，好吗？就按你说的办。好在今日有惊无险，但是这事儿我不会让他轻描淡写的接过去，我定要让那背后之人付出惨痛的代价。萧河川说完，周身散发出一股子戾气，他的心中已然有了答案。叶府，你们说，现在江穗那个贱人，是不是正在享受我特意给他准备的极致乐趣啊？小姐，奴婢不明白您的意思。我啊，找人绑了江穗，把他丢到乞丐窝去了。哼，你们说，那些乞丐会怎么对待他呢？什么时候的事情？如星如月表示自己毫不知情。他们是他的贴身丫鬟，叶叔要做这些事情，肯定自己是做不好的，得要有人帮他。可是2人却并不知情，那么他是找谁做的？你们2个对我还有几分真心啊？他这么一开口，如星如月2人瞬间犹如打鼓一般，他们还以为自己给萧公子办事的事情被发现了。小姐，奴婢惶恐，奴婢从小跟在您的身边伴您长大，对您的忠心日月可见呀。可是我平日里对你们非打即骂，你们难道心里就一点都不恨我吗？而自己找人绑架江穗的事情，之所以如星如月不知道，是因为前段时日叶书房里拨了一个新的丫鬟进来，这个丫鬟还挺机灵，眼里的野心毫不掩饰。不过叶叔怕是要失望了，因为这丫鬟办的事儿的确不靠谱，他要是知道了结果不尽自己心意，那丫鬟怕是要惨了。如星如月的大脑高速运转，在思考着要怎么回答才是满分答案。就在这时，骆明来了。叶叔，不用想都知道骆明是为何而来，估计是已经知道叶叔找胭脂麻烦的事情了。你嚷嚷什么？你为什么要那么对胭脂？你的心肠简直歹毒无比，他不争不抢的性子，如何就招惹到你了？他如何招惹到了我，你不应该是最清楚的吗？哼，他犯贱勾引我的男人不说，还连带着勾引我的父亲，
老少皆吃，我不弄死他，已经是手下留情了。你胡说！监制和岳父大人是清白的，岳父大人只是见他生得像已故的岳母，所以才会对他多加照顾，根本不是你所说的那样。也就你这傻子才相信这种鬼话了。你自己作为一个男人，难道不应该最清楚同为男人的心思到底是怎么样吗？尤其是面对女人的时候，也就只有你相信男女之间会有绝对纯洁的情谊，不过是自欺欺人罢了。胭脂一个外室女，本就下贱，我作为你的正室夫人，虽然只空有一个名头，随意处置一个外室的资格还是有的。反倒是你，不过是我叶家一个上不得台面的赘婿，倒还学着别人养起了外室。哼！最可笑说的是，你这外室还是帮他人找的，你不觉得自己头顶一片翠绿吗？如今来找我发脾气，怕是找错人了吧？叶家这父女两个都不是什么好东西，一个是彻头彻尾的疯子，另外一个则是彻头彻尾的衣冠禽兽。他扬起巴掌就要朝着叶叔打下去。打？你怎么不打了？你连这点勇气都没有吗？你还是不是男人啊？你简直是这个世界上最失败的男人！他跌跌撞撞地转身跑了出去，一路穿过花园，穿过长廊，直到回到了自己的房间。在没有一个人看见的情况下，他失声痛哭起来。而叶叔这边则是心情十分愉悦。如星，你现在去萧家打听一下，看看江穗那个小贱人被萧家赶出来没有。如星正好也很着急，想知道萧公子那边是个什么情况。至少在他看来，萧公子可比叶叔好多了。他是个好主子，叶叔可不是。于是如星便出了府。出府前，如月还告诉他，一定要好好的和萧公子解释这件事情，他们并不知情，否则早就会提前告诉他，以作防备了。事情是昨天发生的，江穗没什么事儿，所以俩人就选择了瞒着家里人，以免给他们造成恐慌。二牛已经带回去了。萧母听说他们准备把二牛给远哥当书童，他表示支持。远哥也很欢迎二牛的到来，以后又多了一个玩伴。大牛还在医馆养伤，萧鹤川第二天照常去白云书院上课。与此同时，齐修远一大早便给他递上了一张大红的请帖，请他2个月以后来喝自己的喜酒。萧公子恕罪，小姐所作所为，我们姐妹二人并不知情。他仔细和萧鹤川解释了事情的来龙去脉。知道了，你起来吧。公子，江娘子可是安然无恙？她无恙，你可以回去和你们家小姐交差了。7日后再来这里来一趟，我有个东西要给你。听说江穗无恙，如星这才松了一口气。不过江娘子要是真的有什么事的话，萧公子估计也不会这么淡定了。第2日，萧鹤川特意去找了苏燕青一趟，给了他一张药方。鹤川，你无故要这些药材做甚？你放心，我不会拿这些药材去害一些无辜之人。你若信得过我，便替我去寻来即可。我信你，我会尽快将药材凑齐给你送过来。如果你需要配药的话，也可以找我。多谢。以后都是一家人了，我和兰兰的事情还多亏了鹤川的帮忙。说这些见外的话做什么？苏燕青办事是真的快，头一天才拜托他，第2天就把药材尽数凑齐送了过来。翌日是府试放榜之日，一大早，江穗和萧兰兰便拉着萧鹤川来到了司马府衙门口等着放榜。请问本次府试的案首萧鹤川何在？我就是萧鹤川。原来他就是萧鹤川呐，真厉害！哈哈，萧公子，刺史大人想要见你。刺史指明要见他，也不过是对这名年轻人感到好奇而已，所以想要见上一见，只是日常谈话罢了，并无其他。相信萧鹤川也能应付得游刃有余。再回到之前，萧鹤川和如星碰过面以后，如星便把自己打听到的消息告诉给了叶叔。当真一点异样都没有，萧鹤川和萧家人都没有一个有反应的。是的，小姐，萧家众人依旧一如既往的该做什么做什么。
那个叫芬儿的丫鬟找的人并不负责，只把江娘子扔在乞丐窝就走了，好像是被人看见了，然后才报了官。那些乞丐害怕，并未对江娘子做什么。去把芬儿给我叫来。好家伙，看叶舒这表情，那个叫芬儿的丫鬟怕是要遭殃了。但是能怪谁呢？有野心却没有能力。芬儿被叫过去的时候，还以为自己做的事情漂亮，主子要赏她了。小姐，以后芬儿一定好好和如心姐姐和如月姐姐学规矩。你是该好好学点规矩了。我问你，我给你那300两银子，你都按照我的吩咐打点出去了吗？都按照小姐的吩咐打点出去了。可是，你让我白白亏了300两，事情却没有办成。我承诺你，事情办成了，便提携你到我房中伺候。可如今事情没办成，你说我要怎么罚你才好呢？不可能，他们明明告诉我，事情一定会办成的。可问题就是，事情没有办成，你还让我亏损了300两。如今我气也不顺了，你说我要怎么罚你，才能让我消气呢？小姐息怒，小姐息怒，奴婢愿意将功折过，还请小姐再给奴婢一次机会。再给你一次机会？你怕不是觉得我是个傻子吧？小姐，这次我一定会给您一个满意的结果的，还请您再给奴婢一个机会，求您了，求您了！拉着点他，可别把脸给磕坏了。一会儿该卖不上价了，总得把我那300两给补回来才行啊。芬儿一听这话，还不等如心如月来拉他，他停止了磕头，小心翼翼地看着叶舒。小姐，您这话是什么意思？一会儿你就知道什么意思了。去联系一下宁香阁的老鸨，就说有个清官要卖给他，价钱的话好商量，别低于300两就行。唯一的要求就是别让他闲着。如心和如月同情地看了眼芬儿，这好好的当个小丫鬟有什么不好的？非得要作死，惹谁不好，却非要惹叶舒这个大魔王，这不是自讨苦吃吗？小姐，小姐饶了我吧！小姐，我知道错了，您不要发卖我。舒心姐姐，舒月姐姐，你们救救我，救救我吧！最后，芬儿还是难逃被卖去宁香阁的下场，卖了500两银子。这个药，你每天晚上在他入睡之前，想办法溶于水让他喝下，剂量无需多大，一点点即可。公子放心，奴婢办事一定小心谨慎。如星带着任务急急忙忙地回了叶府，萧鹤川也准备折返回书院，但没成想一转身，拐角处便突然拐出来一个人。你就不怕我把我看见的都告诉叶从文？你不会，因为你也恨他们，不是吗？既然要整他们，那就下手狠一点，扳倒他们，以后我们就是朋友，算我骆明欠你一个人情。骆明这前后2句话直接给萧鹤川整笑了，他都不知道自己哪里来的自信。萧鹤川没再搭理他，径直走出了暗巷。骆明也不恼，他反而很想见识一下萧鹤川的手段，想知道他会怎么整治叶家这父女俩。如果萧鹤川成功的话，自己就能有机会且有理由甩开这对父女俩了，日后过自己想要的生活，娶自己想娶的人。叶府那边，如星一直都有暗中给他传递叶舒的消息，他每个阶段的状态都在萧鹤川的掌握之中。根据最新的消息，萧鹤川觉得是时候下点猛料了。还记得上辈子叶舒在别院养的那些个面首，其中有一个他最喜欢的，叫柳怀凤，光是听这名字都给人一种轻浮之感。说吧，兄台，说说你的名路吧。我还是那句话，可以卖身，但是我可不卖命。不用你卖命，这对于你而言是件好事，你或许还应该感谢我呢。只要你按照我说的做，你欠的那些银子我替你还了。你唯一要做的就是不允许向别人透露出我的消息，还有你我之间的交易。你想让我做什么呀？说说看呗。于是萧鹤川告诉他，过几天会安排他和一个姑娘偶遇，
这位姑娘的双腿有残疾，但是家里挺有钱的，只要她能俘获她的芳心，以后就能衣食无忧。叶舒已经染上了玉毒，只要柳怀风成功的搭上她，那么萧河川的计划就已经成功了大半，只等他越陷越深。届时叶舒就会像是陷入了沙漠中的流沙里面一般，动与不动的结果都是死路一条。就这么简单？就这么简单，你按照我说的做就行。唯有一点，如果你想长久的过这样的好日子，就不能让任何人透露你我之间交易的事情。我的目的达成之后，我会额外给你一笔银子安身，且保证你日后生活的稳定。我可是个赌徒啊，想要保证我日后的生活稳定，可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哦。你想戒赌吗？想，怎么不想？做梦都想。可是我就是戒不掉啊！哎，你要是真能帮我戒掉的话，以后你让我干啥，我都不说二话。因为这个赌字，他气死了自己的爹，气跑了自己的娘，连家业也被败光了。你以为他不想戒赌吗？可这不是有毅力就行的。一言为定。柳怀风这边已经安排妥当了，那就只等叶舒那边了。如星和如月正在想办法把他往街上带。如星，我看刚刚那位公子有点眼熟，似乎在哪里见过，你去把他叫回来。是。如星心里一喜，俯身应下，连忙追上了柳怀风的脚步。公子留步，我们家小姐有请。小姐，认识我呀？不认识，只是觉得你身上有故人之影。哼，能有几分四小姐心中的故人，是在下的荣幸。你倒是挺会说话的，不过公子看起来似乎最近遇到了些困难，不知道有没有我帮得上忙的地方。反正萧河川他是得不到了，那眼前这个男人他还得不到吗？事情到这里也算是要成功了。叶舒不等柳怀风回答，便对着一边候着的女掌柜说道：请这位公子进去选几套衣裳吧，算我的账上。哎呦，这位小姐大可不必如此，你我素不相识，无功不受禄，好意心领了，其他的就不必了啊。我不喜欢别人拒绝我。叶舒皱着眉，十分不悦。柳怀风差点没绷住，没想到这女的还挺霸道，有点意思啊。他现在感觉自己越来越想把这戏给演好了。最终柳怀风还是跟着叶舒一起进了华商坊，说是让女掌柜帮他挑几套，可实际上都是叶舒挑的。柳怀风再次从华商坊走出来的时候，就已经焕然一新了。既然如此，那你以后跟着我吧。很难想象，这是在古代，这样的一句话居然出自一个女人的嘴里。饶是柳怀风这么不要脸的人都有点震惊了。叶舒告诉他自己有丈夫，但是他并不爱他，他也不爱自己，只要柳怀风愿意跟着自己，以后可以保证他吃穿不愁。话都说到这份上了，柳怀风还是假意推辞了一番，故作一副自己羞得恨不得找个地缝钻下去的样子，最后还是半推半就的答应了下来。萧河川的计划到这里便算是成功了7、8分了，只要按照这个方向继续走下去，叶舒必将陷入万劫不复的地步。快过来坐，阿年研制出几道招牌菜，特意来找你们试试味道啊！哎，嫂嫂今日带来的这几道菜看起来都好美味啊，关键是新颖，我还不曾在饭桌上见过呢。都是嫂嫂自创吗？不算是自创，天下菜系的来源和做法皆有迹可循，都是相辅相成的，只是多了些奇思妙想罢了。还请你们一定要多给我建议，不管是好的还是不好的，我都需要，我好根据你们的提议再继续改良。嫂嫂谦虚了，您当为女子典范，陆某对您佩服至极。哎呀，不敢，还是快些吃菜吧，待会儿再说下去，我该尾巴翘到天上去了。萧河川见穗穗这个掩饰不住笑意的模样，宠溺的笑了笑，然后很自然的拿过他的碗给他盛汤。你应该先给干爹盛。阿年无妨，是我平日里教导他，若有妻子陪同在侧的场合，都应先以照顾妻子为主，宠妻者万事顺遂，亏妻者则诸事不宜。今日真是荣幸之至，不仅尝到了弟妹的手艺，
还跟着仲云先生受教了，可谓是收获满满呢。对了，弟妹，我那未婚妻安氏十分想同你认识认识。我和她说过你在冀州的事迹，她也对你万分敬佩，已经提过几次想和你喝茶赏花。若是你方便的话，便由我来安排，如何？好啊，听说安小姐素有才名，能与她结交是我荣幸之至。说到自己的未婚妻，齐修远那是毫不掩饰的得意和欢喜，脸上笑的都起褶子了。江穗这几道菜是挑不出毛病的，毕竟他们之前也没吃过，这是正儿八经的第一次吃，能给出什么意见呢？总而言之，就一个好字，压根儿没有别的毛病可挑。大家都是一吃一个不吱声，连话都不说了，全都专心的品尝美食，吃一口就露出一个满足的表情来。如今叶叔那边有了柳怀风这个新欢，再也无心思去想其他了，那药也开始继续下了。萧河川眼下还有一件事情要去做，那就是抢在那人之前将水云天收作自己的人。水云天是冀州最有名的花魁娘子，要为她赎身需要5万两白银。现在要将水云天收服，这5万两白银萧河川是不会想办法的，而且他一时半会儿也不知道怎么凑足这5万两。再说了，人是替他贺连景收的，以后有大用处，那这个血无论如何也轮不到自己出啊。况且以萧河川的势力还不足以使老鸨松口，只能是借他贺连景的事。贺连景无故收到了一封来自冀州的信，他当时便猜到是萧河川。拆开信件，的确是萧河川的来信，上面的内容也是很直接明了。看完，贺连景忍不住笑了，真是有意思啊！他居然管自己一开口就是5万两银票，当作是投名状。你听说过投靠谁递交的投名状还反过来向被投靠方要钱的吗？投名，那投名者自然要拿出诚意。萧鹤川却是反其道而行之，古往今来第一人呢。贺连景真的是对他越来越感兴趣了。萧鹤川写完信便开始耐心的等待，不等人也不等消息，只等钱。果然半个月后，他便收到了飞花楼掌柜的邀约。萧公子，我们家主子交代了，银子不够您尽管提，如果有需要我们配合的地方，我们飞花楼也会全力支持。请问王爷给的令牌在下能随意使用吗？掌柜闻言思索了一下，只要公子不用于官场打点，自然可以随便使用，但切记不可为非作歹。也就是说，这块令牌除了不能用在官僚打点上，其他的都可以拿出来通行。放心，我心中自有分寸，请转告王爷，这5万两银子能为他创造价值，日后他定然会看见。看看他到底拿着这5万两银子去做什么了。打听到消息以后，立马传信入京都。倒不是怀疑他会用来干什么坏事，只是贺连景实在是好奇，他这与众不同的投名方式到底是怎么个事儿。萧鹤川拿到银票，自然也不会再继续浪费时间。这银票要是带回家的话，目标太大，容易被穗穗看见，到时候不好解释。放到书院也不太安全，怕生变故。他还是直接去一趟碧波阁赎人吧。将人赎出来以后，他就直接安排到飞花楼去，叫贺连景养着。日后是替他办事，他不养谁养？因为萧府离城南这边是有点远的，所以江穗出行都是套的马车。忙完了今日的事情以后，便带着冉秋折返回府，开一个大型酒楼。每天要忙的事情太多了，江穗整得头晕脑胀的，于是便掀开马车帘子，准备看看远处的风景，好解放一下疲惫的双眼。但就是这一眼，他捕捉到了一个熟悉到不能再熟悉的身影。萧鹤川来碧波阁还特意换上了一身常服，就是不想暴露自己是白云书院学子的身份。但是估计他自己也没想到，上辈子加上这辈子，头一次踏足青楼就被自己的娘子给看见了。江穗让马车停下，他在马车上再三的确认自己是不是看错人了，但他压根儿不可能会看错，那个与自己同床共枕朝夕相处的男人就是萧鹤川，他居然来这种地方。江穗内心还是保存着应有的理智，他不是什么傻乎乎的恋爱脑。夫人，四爷也许是去忙别的事情了，他对您的心意我们都看在眼里的，您别多想。在外人来看，萧鹤川满心满眼都只有江穗，他的爱从来不需要挂在嘴上，
只表现在他日常的付出中。江穗没说话，只是沉默着。他想着等等看吧，看他什么时候出来，到时候再仔细问他就是了。碧波阁内，这位爷看着面生，应当是第一次来咱们碧波阁，可是冲着咱们碧波阁那位姑娘来的？我要见水云天，你安排一下吧。公子，要想见咱们水云天姑娘可不容易，100两只能见半个时辰，就只陪聊天解闷，现役是另外的价钱。而且就算你有银子，也得看他愿不愿意见你才行。萧河川直接掏出了一张面值为100两的银票，见他掏钱这么爽快，老鸨就忍不住笑了。但是他并没有急着接过银票，而是拍拍手，示意姑娘上去通知水云天有客要见他，问他见不见。公子想聊些什么？想不想离开碧波阁？什么？我说你想不想离开碧波阁，我可以带你走。公子说笑了，想带我离开的人不在少数，并不是有钱就能行得通的。我看公子对我也不感兴趣，又何故说这些不切实际的话呢？水云天能感觉到眼前这位男子对自己根本就不感兴趣，他自从进门起就没有表现得多热切，甚至都没有多看自己一眼，和那些个老色胚倒是完全不一样。你怎么就知道我没有这个能力呢？看来公子是有备而来，不过公子的心意奴家已经看到了，奴家很是感激，但碧波阁没有公子想的那般简单。还是那句话，并不是有钱就能行得通的。公子能告诉我为什么想赎我吗？奴家没记错的话，在此之前你我并未见过，也无情义可言。公子想赎我是为何？你只需要相信我有这个能力带你走就行，至于其他的你不必多问。萧河川不想解释那么多，知道他想走就行了。5万两，我要给水云天赎身。老鸨早就猜到了，这么多银票不是赎身用，难不成是专门拿来招摇过市吗？可是水云天能给他们碧波阁赚的银子可远远不止这5万两。5万两只是一个对外说法，这天下不缺能拿出这5万两的，也有不少想为他赎身的，可是放不放人也不是他说了算的。如果你做不得主的话，去请你背后的主子来与我谈即可。眼前这位身份竟然不同寻常，居然是寻王的人，他居然还知道碧波阁背后有人。老鸨并非不识货的人，而且如果不是有点本事的话，顺义侯怎么又会放心把这碧波阁交给他打理呢？公子还请耐心等候。他立即找人去呈报顺义侯，表明事情原委。顺义侯一听是京都巡王府的人，表情也是立即变得凝重，片刻都不敢耽搁的就去了碧波阁。顺义侯一来，水云天和老鸨全都退下了。侯爷万安。不必多礼，坐吧。听说你想赎水云天离开？是，还望侯爷应允。那你能告诉本侯你为什么要赎水云天吗？草民是替王爷办事，王爷自有他的决断，在下不过是个籍籍无名之辈，不敢揣度王爷用意，侯爷可不要让草民没法交差呀。既然是王爷要人，那这个面子本侯自然是要给的，只是还请萧公子替本侯向王爷问句安好，日后我们顺义侯府可就要仰仗巡王殿下的诏福了。这是自然，还请侯爷放心，草民一定会将您的话送到的。和萧河川预料中的一样，这一次将水云天赎走并没有耗费多大的功夫。顺义侯将老鸨和水云天喊了进来，吩咐老鸨将水云天的身契拿出来。萧公子，这是水云天的卖身契，你看一下，没什么问题的话，这5万两我便让人收走了。多谢侯爷。水云天姑娘，收拾一下随我离开吧，以后你就不是碧波阁的人了。天在这短短的1个时辰里便被巨大的惊喜给砸得晕乎乎的。萧公子，既然事已毕，那本侯就先行离开了。恭送侯爷。水云天，按照规矩，你既然已经赎身，那么碧波阁的东西你是不能带走的。当然了，看在你在碧波阁2年的情分上，可以允许你带走几身换洗的衣裳。水云天攒的这些首饰不值几千两，也至少值个1000两的，
他能不想要吗？这规矩为什么从前不曾听过？前些天才改的规矩，还没来得及公布，你就要被数走了。没办法，但是你已经够走运了，遇到了一个强硬的后台，以后自然是要去吃香的喝辣的去了。这些东西对你而言不过是九牛一毛。既然如此，他也不想再过多纠缠，只想快点离开这个是非之地。走出碧波阁的时候，外面的天已经将黑了。今夜的月亮不算圆，但对于水云天而言，却是一种新生。先不论未来会面对什么，至少这一刻他是开心的。说实话，萧鹤川看见冉秋站在自己面前的时候，他心里不心虚是不可能的。当听说夫人在马车上等着他的时候，那一刻萧鹤川的心像是在打雷一样的慌张。在去接受暴风雨的洗礼之前，他还是要先把水云天给安排好。知道飞花楼吗？你先去飞花楼，告诉里面的人，说是萧鹤川让你去的，届时自然会有人给你安排住处。水云天刚刚从冉秋的话中得知，原来他已经有家室了，倒也不算错愕，只是淡淡的点头。他是他说出来的，要去哪里自然是他说了算，自己服从安排即可。冉秋一听，四爷居然还要给这个女人安排住处，还是最好的飞花楼，顿时气不打一处来，替自家夫人感到愤怒。四爷，夫人还在等着你呢，你怎么能这样？岁岁那边我自会解释，事情不是你们想的那样。冉秋看着水云天的背影，咬牙切齿的，但是自己的身份又不能越过主子的吩咐。岁岁。见他不说话，萧鹤川更加慌了。岁岁，这里不是谈话的地方，咱们回府以后，我再慢慢和你解释。但你一定要相信我，我是清白的，绝对没有背着你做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我发誓。因街上的人越来越多，外面越来越热闹，十分嘈杂，的确不是谈话的地方。房内，解释吧。岁岁，你相信重生吗？萧鹤川说的时候，语气带着些许试探。就知道你不会相信，这听起来太过离谱了，但我绝对不是在强词夺理才这么说的，而且我发誓，我去碧波阁里没有做任何对不起你的事情。你刚刚说什么？你再说一遍。江穗以为自己幻听了，必须再确认一遍。我刚刚都是胡说的，其实……从什么时候开始的？什么？我说你是从什么时候重生的？穗穗这反应让他有些招架不住了，他这算是相信了？你真的相信我是重生的？我信啊，因为我也有一个同样离谱的秘密瞒着你。但在和你坦白之前，你还是先解释清楚今天的事情吧。这一世，我是重生的，重生在地震发生之后，那时候是在仙鹤村，为了保护你，我脑子磕到了。再次醒来以后，我便发现我重生了。但是这一世，许多事情的轨迹都发生了巨大的改变，而且都在朝着好的方向发展。上一世，我有诸多遗憾，所以到死都不能瞑目。或许正是因为这样，老天才会给我重来一次的机会。当我再次醒来，我发现我的家人们都还好好的待在我身边，还多出一个你，是你带领着我们一家躲掉了那些灾祸。水云天是个很重要的人物，这一世我提前在冀州认出了他，所以才想办法把他从碧波阁弄出来，好培养成自己的势力，以防止上一世他带来的麻烦再次发生。所以我便瞒着你去了碧波阁，但我没想到这么巧就被你给撞见了。我说的这些话都是真的，若有半句虚言，便叫我被天打五雷轰，死后不得超生。好了，我信你说的，倒也不必发这么毒的誓。萧鹤川说的这些都和他平日里的行为对上了。这一刻，江穗是心疼他的，非常的心疼。他根本都不知道，原来他上辈子过得那么艰辛，遭遇了那么多不幸。对不起，我不知道你经历了这么多。怎么还哭了呢？你已经是我重生回来以后最大的救赎了，你弥补了我那么多的遗憾，我怎么会忍心伤害你，辜负你呢？他抱着她重新坐回贵妃榻上，让穗穗坐在自己的腿上。刚刚哭过的江穗眼睛红红的，鼻子也红红的，像一只可怜的小兔子。饿了吧？让冉秋去厨房做几个你爱吃的菜送过来可好？江穗乖巧的点头，萧鹤川便叫了冉秋进来，他得了命令，立刻去后厨叫人做饭菜去了。
等待的过程中，俩人就这么安安静静的互相依偎在一起。但是萧鹤川可没忘了岁岁之前所说的，他也有一个天大的秘密。岁岁，你真的是江穗吗？我当然是江穗啊。那你还是原来的江穗吗？我是江穗，但我的确不是原来的江穗了。原来的江穗已经死了，如今他的身体里住着的是另外一个灵魂。其实我早发现你有事瞒着我了，我也早就有猜测，你的身体里住着是另外一个人的灵魂，但我一直在等你自己亲口告诉我。别问我为什么会这么想，于我而言，连重生这样的事情都能发生在自己身上，所以我认为这世间之大，或许还有同样离谱的事情存在。现在我完全信了。你怎么发现的？你不害怕吗？当然害怕。我害怕的是有一天我所深爱的灵魂会离我远去，他既看不见也摸不着，你让我去哪里寻他呢？我想我应该会疯吧。这家伙说话大喘气，让人的心情是七上八下。讨厌，下次说话能不能一次性说完？那么夫人，可否愿意和为夫细说你的过去呢？于是江穗便告诉他，自己是来自异世的人。他并没有说自己的那个世界有多好，只说那是一个和大庆完全不一样的世界。他会的那些技能也都是在自己原来的世界学会的。或许这就是冥冥之中自有天意，你我的缘分都是早就注定好的，你是上天给我们萧家降下的救赎。你是从什么时候起发现我不对劲的？你自己都没发现自己破绽百出吗？你想想看，原来的江穗过的是什么日子呀？遭受的是什么待遇？从小到大就没出过仙鹤村，甚至没怎么和外人打过交道，他怎么会有着这么宽阔的眼界和谋划呢？而且原来的江穗大字不识一个，眼前的江穗却可以出口成章。你要说一个人的天赋如此强大，我是不信的。人人都说我天赋好，是天生读书的料子，但有多少人知道我上一世到底私下里付出了多少的艰辛，才走到了那个位置呢？还有，早在你和我学书法那一天，我就知道你不简单了。因为一个人的习惯很难改掉，尽管你已经刻意在掩饰了，但逆风起笔最能得势。你那一手簪花小楷应该练了有些年头吧？还有你那大闹天宫的戏本何时出续集呀？也好，咱们两个现在都互相知道了对方最大的秘密，以后也不用再装了，就踏踏实实做自己想做的事情，也不必再遮遮掩掩。遇到什么不好解决的问题，咱们就互相商量着来，可好？好，以后我有什么事情都会提前和你商量，一定不会让你担心的。萧鹤川郑重的承诺。江穗点头，露出一个舒心的笑容。很快冉秋便送来了热乎的饭菜，都是江穗爱吃的。刚刚光顾着生气去了，一点也没感觉到肚子饿，只觉得自己脑壳都要被气炸了。而且江穗是那种越气越冷静的人，现在误会解除了，他也知道饿了。俩人就在自己的院子里吃的饭。对了，这个水云天到底是什么身份？你居然要这么大费周章的将他从碧波阁给赎出来？他本名不叫水云天，那是他在碧波阁的艺名，他本名叫方妙。方妙，江穗听见这个名字，瞬间他就知道他在书中是哪位人物了。居然是他，水云天就是方妙。江穗是有点震惊的。方妙在原著中后期是个很关键的人物，不过他属于反派的那一方，给主角团可添了不少麻烦。我想见一见水云天，可以吗？当然可以，明天就带你去见他，正好我也要和他交代一些事情。两人就这么愉快地决定了。翌日一大早，萧河川便带着江穗去了飞花楼见水云天。我操，混血美女啊！水云天立马就猜到萧河川身边的这位女子应该就是他的妻子。昨天他们似乎因为自己产生了误会来着，也不知道解开了没有。你就是水云天，你真的好美啊！别怕，我不是来找你茬的，相反，我今天还想和你说点事儿，不知道你感不感兴趣？水云天更加懵了，他小心翼翼地看了眼门口站着的萧鹤川，他脸上带着宠溺的笑意，眼神也是极具温柔，但是他的视线都汇聚在自家夫人身上。那你们先谈，谈完了以后再叫我就行。萧鹤川就不参与他们的谈话了，识趣的去了隔壁。
你从碧波阁出来以后可有什么打算，或者想做什么事情？萧公子将我赎了出来，我的生气在他那里，自然是他叫我做什么我便做什么。但请夫人放心，我不会觊觎不属于自己的人和东西的。啊，你别误会了，其实我是想说，如果你没想好以后要做什么的话，不如到我手下来替我做事吧。我正在筹备开一间酒楼，还差个女管事，你识字吗？可会珠算？回夫人的话，我是识字的，只要不是太过繁琐的字，我都会写。至于珠算，我就不会了，只会简单的算术，怕是不能胜任。识字就行，其他的可以慢慢学，只要会算数就没问题。我本来也不会盘算的，也是做了生意以后才开始学的。如果你感兴趣的话，现在还有时间，我可以请师傅教你。以后每个月我给你发月钱，你只要做好自己分内的事情，然后呢，你就想干什么就干什么，没有人会逼你做自己不喜欢做的事，如何？夫人，冒昧的问一句，当女管事都要做些什么？他知道青楼的管事是老鸨，老鸨每天要做的事情就是管理好手底下的姑娘们，然后招揽客人，打理好碧波阁。那么酒楼的女管事又要做哪些事情呢？看她一脸天真的样子，江穗更喜欢她了。女管事可威风了，整个酒楼做事的人都归你管。当然了，不包括我，因为我是东家。你要做的呢，就是管理好手底下做事的人，有时候会遇到找茬或者是难伺候的客人，你要做的就是处理好这些问题。平日里算账，每天和供货商家对接，酒楼的每一笔支出和收入你都要算清楚。哎呀，总之你只要感兴趣，现在还有差不多2个月的时间才开业，都还可以学的。我相信只要你肯学，这些都不是什么难事。你放心，月钱我是不会亏待你的，酒楼赚得多你就得得多，到时候攒了银子，你就可以自己买宅子置办产业，以后过自己的小日子，没有人会限制你的自由，你可以自由出入任意的地方。至于你的卖身契，我保证我和我夫君不会以此为要挟，让你做一些你不想做的事情。夫人，那我愿意学，并且一定会好好学，不会辜负夫人对我的期望的。那好，我立马去给你找老师，不用有太大的心理负担。如果你愿意的话，也可以和我回府上住，或者继续住在飞花楼也行。我可以和您回去吗？您的家人那边？不会，这些你都不用担心，我们家里人都很好说话，很好相处的。水云天知道自己上不得台面，又唯恐给人平白添了麻烦，但是这些江穗都不担心，小姐人是不会过多的去管他们小两口的事情的。事情便这么愉快的定了下来，水云天跟着江穗和萧鹤川回了萧府。本以为带着方妙回去，小姐人不会过多的询问什么，结果萧母却是误会了。他看见方妙进府的时候，低着头唯唯诺诺地跟在自家儿子身后，江穗走在最前面，一副风风火火的样子，其实他是急着要找兰兰。可戏精的萧母当时便脑补出了一场大戏，该不会是老四背着穗穗在外面有了女人，所以非要把她带回来？穗穗知道了以后气不打一处来，但又不得不接受。萧母二话不说，冲上去就给萧鹤川的脑袋来了个暴扣。娘，你做什么打我？我问你，他是谁？你为什么要带他回来？江穗走在前面，后知后觉听见后面的动静，他才折返了回来。哎呀，误会了，方姑娘是我请回来的，以后是要当我酒楼的女掌柜的。那啥，不好意思啊，瞧我这性子，啥也没问清楚就打人，那是我的不对。还有姑娘啊，对不住啊，老婆子我这风风火火的吓着你了吧？我没关系的，您便是府上的老夫人吧？见过老夫人，老夫人晚安。哎呦，既然是穗穗请回来的客人，那以后就安安心心在家里住着，有什么需要尽管提就行。我这就让人去给你收拾房间去。萧母是很热情好客的，这一点大家都有目共睹。萧鹤川实在是冤枉啊，无奈地捂着自己的头，娘下手可真狠啊。切，你还委屈上了，一个大男人打一下能少块肉啊？萧母这双标加区别对待，给江穗整的都不厚道的笑了。自此方妙便在萧府住了下来。在萧家的这段时间，方妙过得特别充实，萧家的每个人都是那么的和蔼可亲，江穗没有骗他，他们对自己很亲切。方妙每天也都在学习一些很有用的东西，
丰富着自己的人生。萧家自从人越来越多了以后，就又多买了几个丫鬟回来伺候。那些丫鬟们总说四夫人是女子典范，小小的身体有无穷的能力，听说她一个人几乎支撑起了整个萧家。方妙觉得自己以后只要好好的跟着江穗干，一定会有一个很美好的未来的。如今万事都已经准备就绪，就差选个吉日开张了。哎呦，大哥，我终于等到你了！你都不知道我这段时间是怎么过的啊！哎呦，怎么？如今的生活难道不是你最想要的？每天吃香的喝辣的，还有银子花，怎么反倒还委屈上了？你看看，你看看我这张俊脸，你再看看我眼下的淤青，看到了没有？哎呦，没有耕坏的地，只有累死的牛。他现在日日缠着我，搞得我连去赌坊的机会都没有了。哎呦，就今天还不是好不容易钻个空子出来透口气儿，这不，我可是找你诉苦来了啊！柳怀风哭丧着一张脸，不知道为什么，看着他这样子，萧河川不厚道的笑了。再坚持坚持，至多还有1年。多久？1年？这才3个月我都要虚死了，你跟我说1年？你直接等着给我收尸吧啊！说好了我们卖身不卖命的，我不管，你必须给我想个办法。柳怀风觉得自己再这么下去，不知道还有没有明年可言了。曾经他最期待的事情，现在变成了他最害怕的事情。那依你而言，该给你想个什么法子好呢？那不介意的话，要不你再多给他找个俊俏的小郎君试试？可以，不过你得配合我才行。那是必须的。说吧，要我怎么配合呀？我一定在所不惜。看得出来，柳怀风是真的被叶叔给整怕了。京都宁安侯府嫡女安平县主恭贺冀州杯墨亭酒楼开张大吉。这一声，整个杯墨亭酒楼里面所有人的注意力都被吸引了，包括楼上的客人们，不管是在雅座的还是在包间的，全部都走了出来，站在栏杆处往下看。不过这杯墨亭酒楼的老板是仲云先生和苏燕青，他们怎么会认识安平县主呢？大家也不知道这安平县主是谁，估计全场也就江穗和萧鹤川知道这安平县主是谁了。夏婉宁呗，他已经获封县主了。仲云先生和苏燕青作为明面上的老板，自然要亲自迎接。夏婉宁早就已经安排好了，带头送贺礼的直接向仲云先生说：“我们家侯爷问先生安。”这话一出，大家就都知道这是宁安侯和仲云私下里的情谊了，一切都变得顺理成章。萧鹤川凭借上一世的记忆，把上辈子叶叔身边的几个面首都聚齐了，而今有了柳怀风的帮忙，招揽他们简直是手拿把掐，都不用给什么好处。这个时代男尊女卑，能甘心给女人当面首的男人大差不差，其实都没什么品德可言，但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点，那就是穷困潦倒，也无一技之长，除了那张脸生的好看，便一无是处。萧鹤川安排他们作为柳怀风的好朋友，去到叶叔给他准备的宅子里做客。只要让叶叔看见他们，并且表露出对他的好感，以现在叶叔的状况，估计很难抵挡住诱惑。9天以后我来接你。我会想你的，等我的好消息。考试的时候可不许想我，哪怕是已经经历过一次了，也要认真对待。那我要是考中解元，你准备给为夫什么奖励啊？你想要什么奖励啊？我记得你刚嫁给我的时候，你还说过，等我们在一起过了第3个年以后，你就给我生个小娃娃，还作数吗？那时候萧鹤川还是个傻子，前3嫂刘氏和他说，只要和媳妇睡在一起就会有小娃娃。他当时还很天真地问江穗这个问题，江穗便想了个理由来搪塞他，没想到他现在好了，也还是记在了心里。你还记得呢？当然记得，你就说作不作数吧。萧鹤川颇有一种你要是不答应我就要纠缠到底的架势。算算日子，过了今年就18了，和他生个小娃娃也不是不行。当然作数。有了江穗这句话，萧鹤川就满足了。他现在觉得自己整颗心都被填得满满当当的，再也装不下其他了。相比起其他考生们被家人簇拥着，骆明就显得很冷清了，没有人来送他，
只有自己孤身一人。虽然是骆家嫡子，但是成了叶家赘婿以后，骆家便不再重视他了，尤其是有了庶子以后。今天这么重要的日子，都没有人来过问他一句。有时候天气冷都比不上心冷。考场开放，萧鹤川和齐修远还有陆遥一起进了考场。接下来就是9天都不能再见到，前几年的努力成果就看这一次了。送完考生们，家长们陆续离开。没多久，考场前面的院子空地便恢复了冷清。1个月后，秋闱放榜，现场被官兵围了起来。此时已经是10月，天渐凉，百姓们都穿上了厚实的衣物，许多人都来看放榜。萧鹤川一家除了怀着孕行动不便的大嫂和三嫂，还有要照顾店里生意的萧琴、萧勉、萧毅3兄弟，其他人都来了。介元，四哥是介元。听说本次乡试的介元是他的四哥，周围人都朝他投来了羡慕的眼光。萧父萧母他们没法挤进去，只能在外面等着看结果。兰兰挤出人群报信，萧父萧母听闻好消息，喜极而泣。老天保佑，老祖宅保佑啊！我们老萧家的祖坟冒了青烟了。娘，这才哪到哪，等考上状元以后，您再说这话也不迟。哎，穗穗，你以为这状元郎是菜市场的白菜呀？说考就能考上的？不是萧母不相信自家儿子，只是这个状元要想考上，那几率实在是渺小。万一天外有天，人外有人呢？你考中了前10甲，为父自然为你感到高兴。可还有几个月便是春闱，当务之急，你应该把所有的重心都放在春闱一事上，不该为儿女情长所困。我答应你的自然会做到，但我也希望你能走得更长远。他的确承诺过，这些无可否认，但是他又不想履行承诺，为了不闹得那么难看，他只能拖着骆明。骆明来之前也不是没想过这个结局，所以他并没有表现出十分不满。行啊，反正都忍了这么久了，也不在乎这1年半载了。这日，萧鹤川继续陪着江穗来到杯墨亭视察，方妙为2人准备了一个2楼的雅座，却不想萧鹤川却遇到了一个意料之外的人。此人和贺连景有着几分相似的面容，身上独有的贵族气质扑面而来。按照上辈子的时间线，他应该在上半年的时候就会暗访一次冀州，然后带走了水云天。这一世被萧鹤川抢了先，抢在他前面，提前把方妙变成了自己人。但没想到快要到年关了，居然还在冀州遇到了大皇子，还是在自家的酒楼。各位客官，我说过，我面具下的面容十分丑陋，不方便以真面目示人，还请您见谅。这位年轻且穿着华贵的公子，一来杯墨亭就对自己展现出了不小的兴趣，总是想要一睹自己面具下的真容。关键是他还知道自己叫方妙，可自己明明就没有见过他。我不在乎，我只是想同姑娘说说话而已，这都不行吗？贺连恒看着他的眼神，似乎要将他看穿，那眼神中带着不易察觉的眷念和爱慕。为何所有的一切都变了？公子若是无聊，想找一朵解语花陪着解闷儿，河对面的那条街上，多的是愿意陪公子解闷的梦美女子。我是这里的掌柜，处世缠身，殊不能相配。贺连恒闻言忍不住嗤笑一声，心想这脾气还变了不少，如今居然还带刺儿了，真是有趣的很。你还会算账？是谁这么有眼光，敢找你来当掌柜？公子实在是无聊，找不到结伴的人，我已然给公子指明方向，公子又何须言语讽刺人呢？中原有句话叫做人不可貌相，公子应该知道是什么意思。阿炳，快来照顾好这位公子，若是公子有什么需要，能满足的尽量满足。方妙把这个难缠的家伙甩给了跑堂伙计阿炳，然后便借机开溜了。楼上，萧鹤川从座位上起身，站在栏杆处，暗中看着贺连恒的一举一动。见他围着方妙打转，他有些困惑。上一世两人相遇是因为方妙被安排献舞，他见他容色艳绝，便带在了身边培养，为己所用。可这一世，方妙已然成为了杯墨亭的女掌柜，不再是舞姬。她以面具遮挡，为何还是吸引了贺连恒？
看他这个样子，似乎早就认识方妙了，看来得找机会问一问方妙了。或许是萧鹤川的视线太过集中，大唐的贺连横突然回头，眼神不偏不倚的与萧鹤川撞到了一起。还好萧鹤川稳得住，他半点没有表露出心虚，很自然的移开了目光，就好像他只是很寻常的在上面看热闹而已。贺连横挑眉笑了笑，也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他在心里吐槽着，这杯墨亭为什么不能住宿呢？你在想什么呢？可是发生什么事了？你还记得我们在杯墨亭的时候遇见的那个穿着暗红色绣金线蟒袍的男人吗？记得啊，他一身的贵族气质很难让人忽略吧？他是大清的大皇子楚王贺连横，也是上一世贺连景最大的对手。上一世他带走了方妙，才有了后面的那些事。贺连横，书中最大的反派男二，他对权力的渴望已经达到了一种病态的程度，为此不惜残害手足，不留余地的那种，称得上是真正的冷血无情。主角团在他手上吃了不少的亏，差点便功亏一篑。他为什么此时出现在冀州？这都要年关了，他不应该在京都才对吗？我也很纳闷啊，所以想不通。而且他似乎是冲着方妙来的，听伙计们说他连续在杯墨亭几天了，每天都缠着方妙。正好你找个机会问问他俩是不是早就认识。不可能。贺连横在书里之所以把方妙带回京都，都是有目的的。原著中，方妙对这个豪掷5万两将自己带走的男人产生了感情，他们一路上从冀州回到京都，后面又在京都相处过一段时间。贺连横也几次情不自禁地和他发生了关系，方妙把他对自己无微不至的照顾当做了爱情。可是后面贺连横居然亲手将他献给了自己的父皇。书中并没有详细去描写他们俩之间的感情纠葛，只是知道方妙还是很听话的进了宫，成为了他魅惑君主的利器。你怎么这么肯定？我直觉，女人的直觉都是很准的，不信我改天去问了告诉你。他这么说，萧鹤川倒是没有怀疑，只不过这件事他要提前做好防范，至少得杜绝这两人继续来往，万一又像上辈子一样，就麻烦了。为了防止这些事情再度发生，萧鹤川给贺连景去了信，让他想办法把贺连横召回京都，远离方妙。没人和贺连景争，他已经非常顺利地拿到了主理权。至于萧鹤川为什么要他把贺连横召回京都，他也是很纳闷。贺连景本来也想不通，突然之间一直和自己作对的大皇兄突然就变得佛系了，甚至还撤掉了安插在自己身边的眼线，眼巴巴地放弃了岁贡主理的差事，下了冀州。贺连横在收到诏书的时候，嘴角都忍不住抽了抽，暗自骂了一句：什么玩意儿，都让给你了，你反倒还缠上我了。他最终还是心不甘情不愿地回了京都，但在临走之前，他还是眼巴巴地来找了方妙。方掌柜，今天烤鸭给我留了吗？留了的，楼上请吧。今天没有雅间了，都订出去了，只有雅座了。方妙将他引到了一个比较安静的雅座落座。公子，还有别的想吃的吗？我即将远行，下次再见怕是要等到年后了。今日不知可否有这样的荣幸，邀方掌柜共餐一顿。当然，公子是杯墨亭的贵客，只要公子不嫌弃我吃得多就行。你背后的东家是谁？他还挺有品味的。杯墨亭是我见过比较特殊的酒楼了。是白云书院的仲云先生，曾经在京都国子监任职。你很喜欢如今的生活？他这么问，方妙有些匪夷所思，难不成他还知道自己从前的生活？你很喜欢如今这份差事，有没有想过自己开一个酒楼？是，我很喜欢我现在的差事，我觉得这才是我想要的生活，每天充实且受人尊敬。我似乎找到了我存在的意义。我想一直待在这里也不错，能学到很多有意义的东西，比如学着怎么和人打交道。总之比以前的生活强出千倍万倍。至于开一间这样的酒楼，我想对我来说还是太遥远了些，我也没有那么大的能力。方妙说着，嘴角噙着温和的笑意。
他想到江穗，他觉得她是世界上最美好的女子。你跟我去京都吧，我给你开一间比这个还要大的酒楼，让你当里面的女掌事，还给你50%的利润，我出银子，你出力道，如何？公子说笑了，我能力有限，就算你给我一间酒楼，我如果拿不出过硬的本事，或者能留住客人味蕾的招牌菜品，就算是再大再繁华的酒楼，它也是不赚钱的。而且我喜欢北漠亭，在冀州我还有很好的朋友，我就想待在这里，哪里都不去。很好的朋友，男的女的？那自然是女子了。她是我见过最聪慧、最自信的女子，她教会了我很多。是吗？那有机会能否让我认识一下？那怕是不行，我这好姐妹的夫君是个醋坛子。若公子你是个女子也就罢了，可你是男子，他夫君若是知道了，怕是要猝死。说完，方妙忍不住笑出声来，那笑声是愉悦的，发自内心的开心。贺连横也跟着一起笑。听他这么说，这冀州的生活对他而言确实很好。吃完以后，方妙送他出去。公子一路顺风，提前祝你新岁快乐。看到这一幕，贺连横又想起许多从前的往事。每次自己出远门，他都会送自己，就像是现在这样。但是看向自己的眼光是无穷的爱意，可是自己却亲手摧毁了他。回去吧，明年见。我也提前祝你新岁快乐。在进马车前，贺连横也留下这么一句话来。方妙突然觉得他也不是那么的讨厌了。贺连横离开后不久，江穗也来到了杯墨亭，是萧鹤川让他来的，就是想问清楚有关于贺连横是不是早就认识方妙的事情。其实他给我一种感觉，也好像是早就认识我一样，可我真的对他没有任何印象。江穗通过他告诉自己的这些话，内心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测，这个贺连横该不会也重生了吧？就和贺川一样，既然贺川是重生的，那就不排除这书中还会有其他的重生者，只不过贺连横重生的比较晚而已。江穗把自己的猜测告诉给了萧鹤川，通过这么一分析，萧鹤川也开始怀疑贺连横可能和自己一样也重生了，但也只是怀疑，还得进一步验证。不知不觉便迎来了萧兰兰的婚期。嫁女宴这一天，萧家宴请4方宾客，萧父萧母今天穿得很喜庆，端坐在高堂上，等着女儿女婿来拜别自己。岳父岳母在上，小婿日后定会待兰兰如珠如宝，不让她受半分委屈，此生永不纳妾，与她一生一世一双人。在普遍3妻4妾的古代，能做出一生一世一双人的承诺，已经是十分难得了。夫妻俩将两人扶了起来，叮嘱了一番，然后有4个哥哥护送妹妹出嫁。这段时间，叶叔那边也终于是把自己给玩出问题来了。她不小心怀孕了，连孩子是谁的都不知道。她又不敢明目张胆的请大夫为自己把脉，只能悄悄的去找郎中替自己把脉。给我配上一副滑胎药吧，要最好的药，吃完了以后对身体损伤最小的，银子不是问题。这位小姐，不，夫人，只要是滑胎药，对于母体都会有一定程度的损伤，多少会受点罪，而且过程极为痛苦，您可得想好了。你只管给我开就是了，其他的不归你管。如星拿出一锭银锭子放在大夫的桌上，既然他执意要滑胎，大夫也只能照做，给他开了一副滑胎药。他的这些事情不可避免地传到了萧鹤川那里。萧鹤川得知以后丝毫不为所动，他觉得这才是刚开始，他要的是叶叔以及整个叶家都身败名裂。他让如星如月继续照常地跟在叶叔身边，监视他的一举一动，在自己去京都这几个月千万不能露出马脚，那些证据也要保留好。大年初10，萧鹤川启程去往京都，江穗陪同他一起。齐家和陆家也都准备好了马车，还有路上一应需要用到的东西，带上了家丁护院，护卫自己的安全。穗穗，好久不见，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
婉宁，好久不见，你真是越来越美了。你也是越来越美了，但不变的是，笑容依旧那么甜。见过安平县主，愿县主喜乐永昌。你吓死我了，我还以为我哪里得罪了你，让你对我生疏了呢。原来是因为这个。哎，你我之间何必在乎这些虚礼？放心吧，就这一回，后头再见着你，你可不许说我以下犯上。嗨，不会不会，你越随意越好。如今你到了京都，离春闱开考还有小半个月，这段时间我的任务呢，就是带你在京都吃吃喝喝玩玩。两个感情极好的女生这么久不见，一见面便是聊不完的话题，像两只叽叽喳喳的小麻雀一样。贺连景找了个很隐秘的地方约了萧河川见面，4个人坐下来叙叙旧。还有10来天便是春闱，你们可找好落脚点了？还没来得及找，才到京都，先以休养生息为主。实在不行的话，本王可以直接给你们安排好，也能省去许多麻烦。谢王爷关心，但草民可以处理好此事。在还没有考取功名之前，草民不想给王爷造成太多困扰，以免被有心人看到，以此做文章。宁宁，在春闱结束之前，我们也还是不要明目张胆的见面，或者出去游玩，一切等到科举结束之后再说吧。我不想给你造成什么麻烦。那好吧，都听你们的。不过你们要是遇到什么事情，一定要来找我，不要想着给我添了麻烦，知道吗？放心吧，我有县主当靠山，出门我都要像只骄傲的公鸡一样，昂首挺胸的走路。听到江穗这样比喻，夏婉宁当场便扑哧一声笑了出来。在这之后，贺连景又和萧河川聊了许多，因为他内心有非常多的疑惑。王爷要是心中有疑惑，不如派人去往塞外的罗刹国国都打听一番，届时心中自会有判断。关于大皇子，他突然到访冀州，直接冲着水云天而去，草民估摸着他怕是也知道了些什么，未免他乱了您的大计，草民只好求助王爷您出手了。至于草民为何会知道这些，那便不便回答了。如果王爷愿意相信草民的话，用人不疑，疑人不用。本王既然已经选择了相信你，那当然不会怀疑你说的这些话呀。只是去往罗刹国需要漂洋过海，这一来一回怕是需要走上半年的时间。看来这个水云天的身份的确不简单。你不想主动说，本王也不会逼你，你自有你的一番道理。但本王可以向你承诺，你到了京都，我定会暗中护卫你和你夫人的安全。你去哪儿了？我俩一醒来就找不到你们的人，还以为你抛下我们上哪儿潇洒快活去了。说好的到京都来了，吃喝玩乐都要一块儿的。我们两个去附近看了一下宅院，接下来要在京都待上好几个月，总不能日日住在驿站吧，总要有个稳定的落脚点不是？七兄，说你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你还不承认？我就说贺川兄肯定是和嫂子办正事去了，你非在那儿瞎猜。是我小人了，我向义行和弟妹赔个不是，今后3日的3餐都算在我的头上，可好？那感情好啊，夫人，那咱们又能省一笔了。萧河川心想，得宰这小子一笔，让他知道社会的险恶。京都可不是冀州，物价贵了整1倍，让他出点血，长长记性。齐修远很快就要为自己的嘴快感到后悔了，服了，就点了5个菜1壶酒，几个小点心，怎么就要差不多20两了？这抢钱也不是这么抢的吧？这一次来京都赶考，亲媳妇儿就给了300两银子当盘缠，照这么搓几顿，那还剩个啥呀？齐兄，你要是囊中羞涩的话，我带的银子足够，可以借你一点，先不着急还。你一个还没有成亲的人，你是不会懂我们有媳妇儿的人的。我相信这一点，贺川深有体会。你说是吧，贺川？的确，有家室的人和没家室的人不一样，但是我家夫人可从来没有限制过我的零花钱哦。前半句萧河川顺应了齐修远，结果后半句又开始顺应路遥，主打一个一碗水端平。我收回我刚刚的话，这顿我请。你们这些还没有孩子的人，是不会理解我们即将为人父的心情的。我得替我未来的儿子或者女儿攒点家产才行啊。多谢齐兄慷慨解囊，好人一生3个儿子。萧兄，不若我们打个赌，赌齐兄的第一个孩子是儿子还是女儿？那我赌是儿子。这我也赌是儿子，可这样的话，赌局岂非无法继续了？怎么就不能继续了？我和你们赌，我这一胎肯定是个女儿，如果是儿子的话，我让他认你俩一起当干爹。成交。
赌局就这么定下了，其实算得上是一桩美事。齐修远的儿子要是认了这两个干爹，那以后三家就是真正的世交了。江穗是最直接的见证者。好俊俏的公子呀，比哥哥还要俊美，可以询问殿下比肩了。发现他如此露骨的眼神，萧河川有些不悦，但也没有表现得太明显。我还当天字1号房做的是京都哪位不得了的千金呢，原来不过是个名不见经传的小角色。伸手不打笑脸人，我无意与他起争执，他总不能咄咄逼人吧？和我一个平民女子较劲，是否有失他的身份和体面？民妇一介布衣，自然无法与您比肩。您身份尊贵，如明珠璀璨，想必也不会与民妇一般见识。哼，他一介贱民，凭什么和哥哥一样生了一对好看的酒窝？而且，他笑起来的模样，竟然与年轻时候的母亲有6、7分相似。而我，哼，少油嘴滑舌，你也配同本小姐攀谈？宣平侯素来以仁义礼智信为碑，世人皆传宣平侯治人至善，当为士大夫士之典范。也传闻宣平侯世子得侯爷言传身教，年纪轻轻便美名在外，治人至孝。不过宣平侯千金一时不同凡响，近是有武将世家之骁勇，当真是巾帼不让须眉。你居然敢讽刺本小姐，你放肆！你的意思就是我不是父亲的女儿，不是宣平侯府的嫡千金了？你可知你今日这番话会为你招来祸事？以我宣平侯府的门楣，踩死你犹如踩死一只蚂蚁。所谓祸从口出，这里是天子脚下，白喜园来往之人非富即贵，宣平侯的门楣确实尊贵，但在京都也并非一家独大，若是被有心人编排传入圣上的耳中，只怕是会引起盛怒的。小妹被娇惯坏了性子，口不择言，我代替她向各位赔个不是。哥哥，你这是在做什么？你可是尊贵的侯府世子，干嘛给他们赔不是？雪云，祸从口出，父亲母亲时时警惕，你又忘了？最终程墨阳强行拉着程雪云走了。程雪云走的时候还1步3回头，不断地瞪着江穗。他不喜欢江穗，下次再见到还是要为难他，不过可不像这一次这么好运气了。他其实不是嫡出，而是侧室所出，只不过他运气好，宣平侯夫人据说早年产下过一个嫡女，只不过那嫡女命薄，才出娘胎便夭折了。宣平侯夫人痛心不已，恰好这个程雪云也是在同一天出生的，他那亲娘身子不好，生下他没多久便去世了。而宣平侯夫人思念王女心切，心中郁结，便将自己对王女的思念之情全部倾注在了程雪云身上。在那侧室过身以后，便将她抱到了自己膝下养着，顺理成章的成为了宣平侯府的嫡女。她出自侧室的肚子，是不可改变的事实。虽然在外一直以嫡出自居，但其嚣张跋扈的性子在京都贵女圈树敌颇多，贵女最喜欢拿此事编排她。估计她自己也知道，不过是运气好捡了漏，才得如此尊贵的身份，于是行事越发高调，极力想要证明自己是有嫡出风范的，到哪里都将自己打扮得像个花孔雀，却不过是自欺欺人罢了。这个程雪云还真是高调的不行，刚刚他走的时候看我的那个眼神，一副不会放过我的样子。不过他那个兄长倒是明事理，放得下身段，我见他与我有同样的相貌特征，不知为何还感觉有些亲切呢。萧鹤川听江穗这么说，一股醋味油然而生。鹤川，你有没有闻到一股酸味啊？好像是醋坛子打翻了一样。这会子他也发现，穗穗和那个陈墨阳不仅长着一对一样的酒窝，就连眼睛好像也是一种眼型。哎呀，好了好了，知道错了，以后再也不对其他人有亲切感了。算他认错认得快，萧鹤川也顺着台阶下，没有继续为难了。刚一回到侯府，宣平侯夫人那边派人来请兄妹俩，说是宁安侯府的安平县主在3日后开了春日宴，邀请他们这些世家贵女们去参加。这才几月啊，乍暖还寒的时候，此时开办春日宴，哪里瞧得出来有春的影子呀？我看这安平县主就是闲的。雪云不得胡言，
安平县主才华出众，又和巡王殿下有婚约，是未来的王妃，身份尊贵，你不该如此出言不逊。此次春日宴，县主只邀请了贵女们参加，你到时候去了，可得谨言慎行，多看多学，少说话，以免生出事端。宣平侯夫人对自己这个养女也是煞费苦心，不管怎么教都教不好，可又是自己看着长大的，感情摆在那儿，她又不忍心太过严厉。程雪云撇撇嘴，敷衍的应下，便借口自己累了，回院子休息去了，只留下程莫阳在母亲那里。母亲，今日在白喜园，儿子遇到了一个女子，很是特别。是吗？你可有打听过是哪家的千金？若是对方无婚配，门第上也过得去的话，咱们便主动点去说亲。啊，母亲误会了，那女子已然婚配，梳着妇人发髻。儿子觉得她特别，是因为她笑起来的模样和桃李之年时期的母亲有6、7分相似。当时儿子还恍惚来着，那女子不过17、18岁的样子，就已经早早嫁人。想来民间风俗向来如此，不比咱们世家，女子婚配都会晚些。嗨，还当是自家儿子开窍了，想要娶妻了呢。17、18岁，你那妹妹要是还在人世的话，也是这么大了，我自然是舍不得她早早嫁人的。她要是还在的话，也不知道这脾气会像我多一些，还是像你父亲多一些。许久没去看你妹妹了，等天气暖和些，你陪母亲去看看她吧。宣平侯夫人指的是去给女儿上坟。但凭母亲做主。程莫阳是出了名的孝敬，不然也不会有至仁至孝的美名。殊不知母子俩的对话都被程雪云听了去，她根本就没走，而是躲在门口偷听。母亲还记着那短命的丫头呢，这都18年了，我还替代不了她吗？程雪云记得自己8、9岁的时候，母亲高热意识不清楚，拉着自己的手，嘴里一直喊着囡囡，那是她给自己亲生女儿起的小名。她对自己的爱和好，其实全都是在透过自己看她的亲生女儿。程雪云嫉妒不甘心，她凭什么比不上一个死人？3天后，宁安侯府夏婉宁的春日宴如期举行。还能有谁没来？除了那只花蝴蝶，还有谁呀？宣平侯府的程小姐到了。听闻安平县主要办春日宴，可给我激动坏了。昨日兴奋到了半夜，结果今日早上便起晚了。诸位姐妹恕罪啊。宣平侯府还真是泼天的富贵啊，将程小姐养的这般富贵。这刚刚一晃眼儿，本县主还以为是公主殿下莅临呢。我自然是不敢比肩公主殿下的，不过也多谢县主夸奖。听说县主很喜欢收集南海的玉石奇珍，我这里得了一对稀有的南海金珠，今日便送给县主，改日您可以打对耳环带着玩玩。这样的金珠我有1盒子，都不知道用来干什么。而且我这年纪拿着金珠用来打首饰耳环，似乎也太艳俗了些，太显老气了些。不如程小姐你还是自己留着吧。县主怎么这么没礼貌没教养？就算是看不上，也不该如此当众让我下不了台啊！安平县主的外祖是江南首富，县主什么样的好东西没见过？你呀，就别拿出来丢人了。其中一个和程雪云最不对付的闺女，丝毫不留情地嘲笑程雪云。唉，宣平侯和宣平侯夫人，乃至宣平侯世子，个个都是美名在外，有口皆碑。这程小姐怎么就没学到一点礼仪规矩呢？要不说人的性子都是从出生就注定了的，上不得台面的永远都上不了台面，怎么教都没用。说话的这位贵女好像是哪个伯爵府的嫡千金，她和程雪云的过节最大，每次声讨程雪云的时候，她都是首当其冲的。为什么总是要拿我是侧室肚子里出来的事情说事儿呢？从谁的肚子里出来重要吗？重要的是我现在就是宣平侯府的嫡女。程雪云也是个暴脾气，在夏婉宁这里吃了亏，不敢发泄，于是便提着裙摆走到了那位贵女面前，端起一杯热茶就泼到了她的脸上。那贵女被她泼得一激灵，热茶还是有些烫的，她们本就娇贵，那贵女脸上的皮肤瞬间红了起来。你疯了，程雪云！高文熙，你以为你是什么东西？
我是测试生的怎么了？但是我命好，怎么？你们是羡慕吗？羡慕我有父亲母亲疼着，兄长护着。就算我是测试生的，但我宣平侯府就我一个女儿，我怎么都是被千娇百宠着长大的，你不服气吗？那又是谁给你的胆子，敢在本县主的地盘、本县主的面前大呼小叫？你别忘了，这里是宁安侯府，今日这场春日宴是本县主特意操办的，好不容易才有闲情逸致，请诸位姐妹小聚一下。你姗姗来迟也就罢了，还将自己打扮得如此招摇，让我这堂堂县主在你面前都显得小气了。这些也就罢了，程小姐你行事向来如此，可是你千不该万不该，居然在我这里动手泼人。是他先出言不逊我才动手的，谁让他总是用我出身的事情来讽刺我？来人，先带高小姐去梳洗一下，换身衣裳。夏婉宁先安排底下人带高文熙去收拾收拾，随后他又将矛头对准了程雪云。今日在场的贵女之中，也有几位是庶出的身份，人家不似你这般好命，但却都懂得一个道理，那就是收敛。试问程小姐，为何他们也是庶出的，但是却无人针对，可偏偏是你走到哪里都会被人讽刺？程小姐可有反思过自己？我听闻你在外行走也是这般目中无人，随意将老百姓骂作贱民，但凡不顺你心意者，你就处处刁难，不依不饶，以权势压人。我想没人会无缘无故的去讨厌针对一个人，一定是那个人做了什么过分的事情，说了什么过分的话，才会被人针对。咱们女子之间闹了矛盾，口头上有纷争都是十分正常的事情，你却直接动手，举止粗俗。宣平侯夫人在外向来是知书识礼，端庄大方，礼仪和言行皆挑不出错处，当为众女学习的典范。我听闻程小姐还是婴孩之时便养在侯夫人膝下，夫人日日言传身教，以身作则，看来程小姐是没有学到半分的。近朱者赤，近墨者黑，这句话并不适用于程小姐你。程小姐这脾性是天生注定的，既然改不了，又何必怪大家刻意冷落你呢？就是，若非你行事高调，目中无人，我们又怎么会不带你一起玩？你可还记得前2年工部侍郎家的2小姐，因为脸上长了2个9刺，却被你说的是得了麻风病，四处宣扬，引得众人惶恐。好好的一场赏花宴被你搅得鸡犬不宁。你一不高兴就动手的事情也不止今天，也是在2年前，协律郎家的3小姐因为与你发生了些口角，你便直接推她入伙。说非人家善水性，只怕命都叫你害了去。是啊，你比世书比不过国子监戒酒大人家的杨2小姐，就拿人家的样貌说事，说人家空有才华却其貌不扬。这杨2小姐的长相不过是偏向小家碧玉些，但也没你说的那般不堪啊。杨2小姐被你欺负的眼睛都哭肿了，你这不是目中无人是什么？今日在场的贵女们，除了一些特殊原因没有来的，基本上在场的没有一个喜欢程雪云的。有了夏婉宁在前头带头批判，他们更加肆无忌惮地开始一一的数落程雪云的过往事迹。你们就知道欺负我，你们也都不是什么好人。行了，姐妹们都别说了，看把咱们程小姐都气成什么样了，这妆都哭花了，哪里还有半分侯府嫡女的体面啊？来人，快去准备干净的热水，带咱们程小姐洗把脸，今日来者是客，可不能怠慢了。夏婉宁今天是头一遭带头欺负人，她以前是不屑干这种事儿的，主要是没人惹到自己。但是程雪云却非要往自己的雷区踩，她根本就不知道夏婉宁是把朋友看得最重的。她在京都没有知心的好姐妹，江穗是唯一一个让她一看就觉得很有吸引力，一相处就有相见恨晚的感觉的。不用你们假惺惺，你们都看不起我，欺负我，没关系，那我也看不起你们，谁稀罕和你们当朋友啊？程雪云说完便提着裙子哭哭啼啼的跑了。她一走，夏婉宁便宣布春日宴继续举行，还让人把自己房间内盒子南海金珠取来，在场的贵女们1人2颗。南海金珠虽然不适合年轻女子佩戴，但也重在稀罕，得来不易，送给家中的长辈还是可以的。看吧，我说了要让程雪云今天哭着回去，就一定会做到。没想到当坏女人还挺爽的，原来正视欺人是这个感觉啊！母亲哥哥，你们一定要为我做主啊！
逆女，跪下！你看看你像什么个样子！父亲，今日女儿在宁安侯府受了天大的委屈，您要为女儿做主啊！他们全都联合起来欺负我。若不是你先僭越，做了这么多不合规矩的举动，谁会闲着无事做，专门针对你啊？早在程雪云没回来的时候，夏婉宁就安排人提前赶到了宣平侯府，把今日发生的事情先给说了，主打一个先入为主。刚刚县主派人来了一趟，表示歉意，说是今日没能让你在他那里玩得开心，反而还让你生着气回了家。他还差人给你送来了礼物致歉，并说明了你今日在宴会上的所作所为。雪云，你真是太令人失望了。不是，这是什么意思呀？他怎么还恶人先告状上了？明明是他带头先找我不痛快的，还不给我面子，所以那些贱人们都开始肆无忌惮的说话刺我。怎么到头来我还成了主动惹是生非的那个？你说什么？你刚刚叫他们什么？侯爷精准地捕捉到了他话里的关键词。程雪云，你当真是令人失望。不管怎么教你，软硬兼施，你还是屡教不改。你口中那贱人都是京东名门望族，世家贵女，个个身份不低。你如此言行，只会给我宣平侯府招来祸事。什么也别说了，今日你给我去祠堂罚跪，明日一早你便去永昌伯爵府给那高小姐赔不是。父亲，明明受了委屈的是我，你为何不辨是非，也不听我解释，就直接罚我？难不成女儿说的话还不如一个外人可信？哼，你可知你今日错在哪里了？第一，你去参加县主举办的春日宴，不该打扮得如此招摇，忘记了自己的身份，还拿自己与公主比肩，这就是僭越。其二，你不该主动给县主送礼，盲目的想要出风头，你这巴结之心太过明显，拉低了我宣平侯府的气节。第三，就算是那高家嫡女出言不逊，你也不该对人家动手泼茶。若是给人家脸烫出个好歹来，你如何担待得起？所以你今日受的委屈都是你自作自受，但是你犯的错，你必须要得到惩治。看来平日里啊，就是太过娇宠你，惯得你是无法无天了。让我跪祠堂可以，但是让我去给高文熙赔礼致歉，那是绝无可能的，我死也不会给他低头。那你跪到什么时候想通了，什么时候你再起来。还有，这次谁都不允许给他求情，谁给他求情就一并跟着跪祠堂去。程雪云闻言嚎啕大哭起来，又委屈又愤怒。杨儿，你送雪云去祠堂吧，照你父亲说的办。是。程雪云可怜兮兮地看着程墨阳，希望他能给自己放水。今日你的确错得离谱，是该受责罚。走吧。这一下程雪云悬着的心完全是死了。他还算骨头硬，在祠堂跪了整整2天，最后实在是撑不住了，用了惯用伎俩装晕，这才从祠堂里出来。但他依旧逃不掉要去永昌伯爵府给人赔礼道歉的结局。夏婉宁这边一结束就让人去给江穗送了消息，说是自己已经帮他惩治了程雪云，报了那日在白喜园受欺负的仇了。江穗听婢女这么说还有点惊喜，没想到这件事自己都没怎么放在心上，结果夏婉宁却这么费心的替他报仇了，内心说不感动是假的。家人们，什么叫闺蜜？这就叫闺蜜呀！抱歉，夫人先选吧。无妨，你先来的，自然是你先选。宣平侯夫人向来都是很讲道理的，她不会仗势欺人，很是低调。这时候女使回来了。这位夫人是娘子的娘亲吧？您保养的真好。啊，不，您误会了，我与这位夫人并非母女。啊，抱歉，是我眼拙了。两位站在一起，不论气质还是相貌，都太像了。无妨，我与这位娘子都瞧上了同一盒口脂，不知你们店里可否还有存货？有的，我这就去仓库拿货，二位稍等。女使笑着回答，然后便去了仓库拿货。啊，这位娘子几日前可是去过白喜园？江穗点头，并未否认。莫阳说的果然没错。这位娘子，不瞒你说，我乃宣平侯府的夫人江氏。前段时日，听闻您与小女雪云曾在白喜园发生过口角，
我儿子回来还和我说了此事，没想到今日便在这里碰见了。怪不得他刚刚问我前段时间是不是去了白喜园，原来是在和我求证啊。见过侯夫人。实在是抱歉，是我教导不力，导致小女养成了刁蛮跋扈不讲理的性子，冒犯了你，我代她向你赔个不是。为表歉意，这盒口汁便当作是我送给娘子的礼物，还望笑纳。不用了，夫人，您太客气了。那件事我并未放在心上，您大可不必如此。娘子，我是诚心诚意代替小女向你赔不是的，请你一定要收下这份薄礼。从和江穗的谈话中得知，江穗是陪着夫君来京都参加春闱的。江氏闻言便只能祝福她，希望她丈夫能金榜题名。临近分别，侯夫人还有些依依不舍，她和江穗相谈甚欢，有种相见恨晚的感觉。要不是江穗已经嫁人了，她都恨不得要把她认作自己的干女儿都好。江穗回到小院，正好也到了饭点，后厨准备了精致的餐食。萧鹤川知道她出去逛街了，但没想到她居然去了那么久。听江穗说了才知道，原来她在外面还和侯夫人有这么一段际遇。宣平侯和宣平侯夫人在京圈的口碑一向很好，夫妻俩从不轻易得罪人，所以走到哪里都受人尊敬，尤其是宣平侯夫人。程雪云在外面惹祸，他就想办法替她善后，哪怕自降身份他也不会在意，只要对方不和侯府结仇就行。但恕我直言，他们这般纵容只会让程雪云越发得寸进尺，变本加厉。对了，我不是听你说宣平侯府后面找回了自己的亲生女儿吗？可你说他们原本的女儿不是出生就夭折了吗？在京都几乎没有一座府邸的后院是没有争斗的，很多表面上看似平静的后宅，实则背地里都多多少少有些阴谋，有的是为了争宠，有的是为了子女谋利益。对于宣平侯府的事情，我知道的并不多，只知道他们也是通过一些偶然的情况才找回了自己的嫡女，才知晓当年他们的女儿并没有夭折，而是受人算计流落民间，据说吃了很多苦。亲生女儿找回后，宣平侯和宣平侯夫人也并没有因此就剥夺了程雪云嫡女的身份，并乘着祸不及后辈的原则，依旧将她养在膝下。不过程雪云似乎很介意那位流落在外的嫡女回来，总是针对她，想方设法地欺负她。那位嫡女叫什么名字，长什么样子，我并没有见过，只是传言她流落民间这些年，因为受过的苦太多，养成了十分古怪的性子，不爱说话，胆子很小，也不爱交际，而且因为没有念过书，所以言行粗鄙，在京都这样讲究的地方闹了不少笑话。又有程雪云有意无意的添油加醋，暗地里欺负这位嫡女，便不愿意再出来交际了。而且最过分的是，程雪云居然将她在民间所受的那些苦和曲折当作笑话一般宣扬了出来，当时可是震惊了不少人呢。宣平侯和宣平侯夫人差点没气得吐血，因为他的种种行为，以至于原本很维护宠爱程雪云的宣平侯世子也对他失望透顶，对外说自己只有一个妹妹，但并非程雪云。程雪云凭一己之力失去了整个侯府对她的包容。所以那位真正的嫡女到底经历了什么？据说她出生之后遭人迫害，被人丢弃，流落到了一户普通人家，那户人家对她一点都不好，总是虐待她，甚至在她满了15岁以后便给她送去了地主家为妾。她在地主家也没过上什么好日子，据说被虐打至流产，整整有3次，直接便失去了生育能力。之后不久，那地主家道中落，他又被转而送给了其他人。到了那户人家，他依旧没有过上几天好日子，日日被当家主母殴打凌虐。之后他实在是受不了了，便鼓起勇气逃了出来，一路辗转到了京都，机缘巧合之下到宣平侯府当了丫鬟。听说他是因为和宣平侯夫人有着极其相似的面容，才引起了侯府的注意，因此牵连出他背后的身世。仔细找人核实过，确认他是因为被算计，所以才流落在外的。他也是可怜，属于自己的好生活被人替代，自己则是受尽曲折坎坷，好不容易认祖归宗，以为能过上好日子了，结果却被程雪云搅得一团糟。那这个程雪云当真是可恶，她自己白白占了人家嫡女的名头，代替人享受了这么久的嫡女待遇，非但不感恩，还蓄意报复。怎么会有她这么恶毒扭曲的人？她这个人和叶舒比起来都有过之而无不及，都是自私自利。江穗不知道为何听见那个可怜的嫡女的遭遇，他内心生出了一丝丝一缕缕的疼痛。宣平侯夫人那么好那么温柔的一个人，她的女儿若是能从小跟在她身边，
一定会被教养的知书识礼，琴棋书画样样精通，肯定比程雪云强出1000倍才是。你放心吧，程雪云后来的下场也不好，侯府对她失望至极，她也耗光了侯府对她仅有的那些情分，没人愿意再宠着她，给她嫡女的尊贵了。她凭一己之力，将自己的好日子也折腾没了。宣平侯将她送到了庄子上，不允许她再回到侯府。原本是打算寻个人家将她嫁了的，但奈何她名声已经臭了，根本没人愿意娶她，哪怕是当个妾，人家也觉得娶回家会搅得家宅不宁，所以她的下半生过得十分孤独，一直都是一个人。没有了侯府的庇护，她在庄子里，那些伺候的下人也不拿她当回事，日日搓磨她，欺负她，她也算是罪有应得。那位嫡千金后来过得还好吗？想到原主也是养父母对她不好，原本是准备给她送到地主家做妾的，她想都不敢想，要是自己没有穿越进来，那么等待原主将遂的是否也是同样的遭遇？据说早些年因为那些事亏空了身子，侯府每天金尊玉贵的养着，奈何心病难医，身体也是每况愈下。侯爷和侯夫人也是没能逃过白发人送黑发人的命运。莫名其妙的，江穗的眼睛忍不住泛红，几滴眼泪不受控制的掉了下来。你这听的是别人的故事，怎么还自己哭上了？我也不知道，这个眼泪就是止不住的流，心里也难受。江穗边擦眼泪边解释，此时江穗压根就没想过自己日后还能与宣平侯府有那么大的渊源。夫人，你可是又梦见楠楠了？侯爷，我总觉得我们的楠楠没死，他在梦里一遍遍的喊我，问我为什么不去找他。他说他在外受了很大的苦。夫人呐，你睡糊涂了，都这么多年了，你还是没能放下吗？当年楠楠的确是断了气啊，我亲眼所见的。当时孩子抱在他手上的时候已然断了气，他是亲手验证的，怎么会有错呢？可我明明记得他出生的时候哭声可嘹亮了，怎么会？夫人，不要想太多了啊，你只是太过思念楠楠而已。过2日我陪你去看看他可好啊？不，侯爷，我是真的觉得当年的事情有蹊跷，我头一次梦见楠楠在梦里这么同我说话，所以我求您再彻查一下当年的事情可好？你想如何查？宣平侯见他这般坚持，心想或许只有依了他，他才能死心了。我依稀记得楠楠出生以后被产婆抱在手中，我模糊间记得她左脚踝上有一个类似于蝴蝶的胎记。侯爷，您有见到那个胎记吗？您不妨将当年在房中给我接生的人都找齐，再仔细查问一番。当时楠楠给我抱的时候，已经包在墙果之中，没有了气息。这孩子刚出生的模样都差不多，我只是记得他的小脸憋得紫红紫红的。但是我确定的一点便是，他和你一样，有一对小梨窝，那模样我都不忍心多看。当时在你身边伺候的嬷嬷告诉我，若是你醒来知道此事，肯定是接受不了。你刚刚生产，太过虚弱，不能大悲，会坏了身子的。我心想，喜嬷嬷在你身边伺候这么久，你也用的习惯，她总不会害你。我也将她当成亲信，于是我便吩咐她将楠楠先带出府，再寻个好日子好好葬下。喜嬷嬷。突然听见这个名字，江氏猛地想起，喜嬷嬷在那之后不久便告诉自己，她身染恶疾，命不久矣，恐怕无法再继续伺候自己了。那会儿他也想着，喜嬷嬷年事已高，又伺候了自己这么多年，她如今身子不好，他也不便再留她，而是打发了一笔丰厚的银子，让她拿了卖身契出府养老去了。如今这么想来，喜嬷嬷的种种行为的确可疑。夫人可是觉得那喜嬷嬷可疑？不管怎么样，我一定要再次查查当年的事情，否则我寝食难安。行，那就依夫人的，我会再次将当年伺候你生产的所有人找齐，挨个的查问一番。只是如今已经过去了18年，早已物是人非，也不知道那喜嬷嬷是否还在人世。想要打听她的去处，怕是要花费些功夫和时日了。历经18年的更迭，
许多人和事都已经发生了巨大的改变，要想旧事重查，也不是件容易的事情。无妨，我等得起，我只是想要一个让我心安的结果罢了。日子过得很快，3年一度的春闱来临，京都宫院门口考生齐聚。郭乾，上一世你害我，毁我名誉，这一世也该轮到你身败名裂了。江穗一抬头，看见萧鹤川正眯着眼，定定地看着不远处。他随着他的视线看过去，他是谁？礼部尚书之孙，郭乾。放心吧，这一世他拿不住你的把柄了，咱们会万事顺遂的。乖乖在家等我回来，京都咱们都不熟，我在考场的这些天，你就尽量不要出门了。我看见弟妹了，在那儿。齐兄，鹤川早就看见了，根本不需要你瞎操心。都辛苦了，我已经吩咐厨房准备你们爱吃的菜了。回去以后都先舒舒服服洗个澡，换身衣裳，再美美的吃上一顿，睡个好觉。然而在他们看不见的角落，独自来京都赶考的骆明就显得十分形单影只了。他一个人在京都，人生地不熟的，什么都是一个人。看见萧鹤川他们有说有笑的，别提有多羡慕了。骆明，大家都是冀州来的，又都是白云书院一个学堂的。如今春闱考完了，如若不嫌弃的话，到我们那里吃顿便饭吧。咱们都是冀州人，又是同窗，以前就算是有什么隔阂，也都已经过去了。一起吧，吃个便饭。是啊，骆兄，大家一路走到这里不容易，现在春闱都结束了，就别扭扭捏捏的了。面对他们3人的邀请，骆明的内心五味杂陈。他孤独太久了，还真挡不住他们的邀请。好，那便叨扰了。于是骆明便跟着他们4人去到了他们租的院子里。看着这一大桌子美食，骆明很没出息地咽了咽口水。他来京都，肉眼可见的清瘦了许多，看来在京都是吃了点苦的。骆公子别拘谨，快吃吧。或许是太久没有吃到这么丰盛的一顿饭了，骆明吃得很急，刚给他盛了一碗汤，他咕噜咕噜2下便喝了个干净。其他的菜也很合大家的胃口，大家吃得很舒服。骆明一个人就吃了3大碗米饭，看得出来是真的饿坏了。饭后大家的困意袭来，萧鹤川留骆明在这里休息，反正客房都已经给他准备好了。骆明一开始还推辞，后面实在是招架不住齐修远他们的热心，便选择住了下来。骆明其实还挺可怜的，掉进了叶舒那个坑里，也不知道过的什么窝囊日子。听说好不容易找到个两情相悦的姑娘，还被叶从文给看上了。江穗也是听萧鹤川说的他的遭遇，多少对他有点同情吧。春闱放榜要等1个月以后，接下来这1个月就不需要和之前一样紧张了，需要紧张的是殿试的时候自己的临场表现。到时候殿试的题目是由圣上出题的，他会出些什么题目大家都猜不到，萧鹤川也不敢肯定题目是不是会如上一世一样。不过他不担心也不紧张。在春闱放榜之前，他还给贺连景递了一个消息，告诉他礼部尚书之孙郭乾他的考试成绩或许有假，建议严查。而宣平侯府内也在悄悄地办着一件事儿。宣平侯为了让夫人安心，便听他的话，准备再查查当年生产的事情，将当初在场的人全都找齐，挨个盘问了一遍那日的细节。只不过此事是秘密进行的。当时夫人您刚刚生产完，便立即晕了过去。喜嬷嬷便吩咐奴婢赶紧到后厨准备一些滋补的汤品，说是等夫人您醒来之后喝。可这一去一回的，估摸着得有小半个时辰。春兰去了后厨，前脚才出门，这喜嬷嬷又安排奴婢去找太医，说是要仔细问询一下。他说夫人身子骨弱，这一次生产耗费了巨大的元气，月子里需要更加仔细的调养。他让奴婢去拿纸笔，将太医说的都仔细记下来。这一去一回的，约莫也得有个半个时辰。当初宣平侯夫人痛失爱女，喜嬷嬷曾向侯爷提议将房内伺候的人都换掉，以免夫人时时见着他们总是想起伤心事。老身记得当时孩子出生的时候哪里都没有问题，
哭声嘹亮，两个小脚踢得可欢快了，一看就是个健康的孩子。他的左脚还是右脚的脚踝上有个蝴蝶形状的胎记，还是我亲自给他洗的澡，他可乖了。当时我还夸他来着，小姐生的真像夫人，以后长大了定和夫人一般美丽。只是没想到后来接生婆这里没问题，那就只剩下奶娘没问了。把两个奶娘都找了过来，统一审问。当时喜嬷嬷让我给小姐喂奶，小姐吃的挺好的，吃着吃着就睡着了，特别的乖，不哭不闹的。吃完以后，喜嬷嬷便又把她抱走了。她说这孩子她先看着，让我们去把隔壁的房间再收拾一下。这隔间太逼仄了，人多了走不开。我们当时并未觉得哪里不妥，就想着这小姐已经喝过奶睡下了，一时半会儿也不会醒来，所以便听她的话去收拾房间了。这之后我们再未接触过小姐，就听闻她已然。如今种种迹象看来，喜嬷嬷是最不正常的一个，她的嫌疑最大，甚至可以怀疑是她对孩子下的手。可当时根本没有人怀疑到喜嬷嬷身上，大家都觉得她是夫人最信任的人，她是夫人的心腹，平日里也是一切以夫人的利益为主，一心一意替她筹划的，就连宣平侯夫人本人都没有怀疑过她。在那之后没2年，喜嬷嬷的身体便愈发不好了。那会儿喜嬷嬷也已经差不多50岁了，姜氏是个心软的人，她不忍心让喜嬷嬷再为自己继续操劳了，便给了她卖身契，还了她自由，还给了她一笔足以舒服的过完下半生的补偿银子，让她带着自己的儿子去过普通人的日子。侯爷，不论如何，不管付出多大的代价，也一定要找到喜嬷嬷一家的踪迹。如今我越发觉得我的女儿或许还活着。当时并没有人亲眼看见孩子下葬，因为宣平侯和姜氏都十分伤心，也不忍心去看。所有的一切都是喜嬷嬷一手操作，如今就连宣平侯本人都觉得这件事情或许没那么简单。轩儿，你放心，我会想尽一切办法找到喜嬷嬷一家的踪迹，势必要查明当年的事情。若是咱们女儿还活着，不管付出多大代价，我也要接她回来。他叫来了儿子陈墨阳，吩咐他带着人去一趟囡囡的墓地，开棺看一看虚实。父亲，您认真的？宣平侯见他面露难色，于是便把自己重查他母亲当年生产的事情和他说了一遍。听完以后，陈墨阳才知道父亲为什么要这么做。一则他想知道妹妹是否还活着，若是开棺之后里面有尸骨，那便证明妹妹的确已经去世了，但是她也死得不明不白，可能是人为，并非夭折。当时下葬的事宜是喜嬷嬷一手操作的，这些年根本就没人纠结过这件事。宣平侯夫人也是在那天见过姜穗以后，晚上做了那梦，她才突然像是有了什么心灵感应一样，无论如何也要重新追溯当年的事情。事实证明她的直觉是准的，当年的事情确有蹊跷，只是她被信任之人蒙蔽了双眼。程墨阳虽然知道了原因，但也还是有些犹豫。他要是开了棺，发现妹妹的尸骨的确存在，他都不敢想自己该有多么自责和过意不去，因为这是对已逝之人的大不敬。但是这事儿的确他去办才最合适，所以他硬着头皮答应了下来，立马去操办了。当初宣平侯对这个庶女是没那么热切的，毕竟是他不爱的女人用不正当的手段得来的，所以出生的时候，他出于是孩子父亲的身份，也只是尽了一些应尽的责任。他更多的还是伤感，自己和轩儿的女儿没能养活。轩儿，这是好事啊，说明楠楠还活着。我知道，可我一想到她或许流落在外那么多年，不知道过了多少苦日子，而我们却一直安享荣华，甚至到现在才想起来要找她，我这心里就跟刀割一般的疼。侯爷，我求您，无论如何一定要找到我们的女儿，把她带回来。活要见人，死要见尸。放心吧，轩儿，我一定会给你个交代。4月初，春闱放榜，贡院门口张贴了告示，前30家乃是圣上亲笔所封。萧鹤川的名字一眼就找到了。萧鹤川，你可以啊，
又是第1名，这次可是会员呢。这一次春闱，陆瑶的名字没有上榜，齐修远在榜上排在第15名。可是找了一圈也没有找到骆明的名字，他也落榜了，这倒是让人有些意外。哎，收拾收拾，过2天可以回冀州了。别灰心，咱还年轻呢，这一次不行就等下一次呗。虽然落榜了，但是你回去就能早日成亲，抱得美人归了呀。这一次看榜没有看到郭乾的身影，估计是他早就知道结果了，所以没脸出来见人了。他是这一次春闱的第2名，早前他信誓旦旦地表示自己一定能够3元及第，却不想天外有天，人外有人。虽然第2名也不低了，但是他还是觉得丢脸得很。齐修远几人东张西望了一圈，也没有看到骆明的身影，或许是他早早看到了结果，一个人悄悄地走了吧。陆瑶还想着约他一同结伴回冀州呢。骆明，其实你这个人挺好的，有才华，有相貌，从前还有个好家庭背景。只是啊，你或许从小就没吃过什么苦，也没有遇到过什么对手，以至于你从来都是骄傲的。其实人生有时候遇到点挫折也挺不错的，能改变人的心性。你还能学到很多，明白许多从前不明白的事儿。所以我们一起继续努力吧，下一个3年顶峰相见。陆瑶说的对，自己从前什么都不缺，什么都是最好的，从小到大都太过顺遂了，没有遇到过什么挫折和对手，所以心比天高。后来遭遇了一系列的变故，确实改变了自己的心态和心境。好，下一个3年你我顶峰相见。2人碰杯一饮而尽，冰释前嫌。楚王殿下，你不是信誓旦旦地告诉我殿试的测论题是有关于赋税的吗？怎么变成冀州地震了？殿试的考题变了？可不是嘛，这题目一变，我所有的准备都功亏一篑，这次殿试我只怕是要落榜了。以你的资质，就算是题目变了，你也不至于考得太差吧？上一世他也不知道郭乾作弊，只知道在殿试的时候父皇腰背的隐疾犯了，考到一半便要起身出去走动一下，他为了体现自己的孝心，便陪着一起。也是在此期间，礼部尚书趁着空隙，将穆青写好的答卷拿过来替换了郭乾的答卷，一招瞒天过海，玩得很溜。这一世，贺连景十分小心，因为萧鹤川的提点，他一步都不曾踏出大殿，就是怕被人钻了空子。你害死我了，你知道吗？本王害你？你最好想清楚了，再这么同本王说话。当初你要问我，我告诉你了，你自己相信了，如今考得不好，反倒怪上本王了。而且，你不觉得你在本王面前太放肆了吗？殿下息怒，是我僭越了。贺连横眯着眼，也懒得同他废话，直接摆摆手，让他先回去。殿试的结果出来的很快，一共就30份卷子，由圣上一个人去看，毫无悬念，最佳的答卷当然是萧鹤川的。他将所有的问题写得很全面，这策论写的甚至比朝中那些大臣们的奏书还要好，这天生就是当官的料啊！再加上福公公把自己收上来的诗给皇上一看，皇上直呼好文采，他不入翰林院，谁入翰林院呢？不过当他看到郭乾的答卷的时候，直接两眼一黑，这写的都是什么玩意儿啊！去把礼部尚书给朕叫来。圣上很少发脾气，一发起脾气来，必定是要将人骂个无地自容的。朝中许多大臣都是体会过的。恭喜状元郎，未来半月您准备一下，搬进状元府。半月后，朝廷替1甲的前3名安排了跨马游街，到时候仪仗队会直接到府上来接您。江穗很有眼力劲儿的塞了一包银子给了来宣旨传赏的公公，齐修远也有样学样，跟着给赏银。公公满意的离开了，走之前还说了很多吉祥话。告示发布以后的第5天，圣上召见了萧鹤川到御书房面圣。状元郎果然精才绝艳，能力不俗。我大清日后有你这样的人才，实乃百姓之福。就是不知道像状元郎这般优秀的好男儿，可有婚配否？回皇上的话，臣已然娶妻。倒是没听人说过状元郎年纪轻轻便已经有了家室。是，臣的妻子在臣最为落魄的时候就已经嫁给了臣，她不曾嫌弃过我，还对臣的家人父母尽心尽力侍奉，
将家中打理得井井有条。臣此生发过誓，以后不论走得多远，飞得多高，也绝不会辜负自己的妻子，对她永远忠诚。你落魄之时，是指冀州发生地震的那一年吗？回皇上的话，这只是其一而已。哦，那朕倒是对你们夫妻俩的故事感到很好奇了。状元郎可否愿意说与朕听听？圣上在宫里待久了，平时的爱好就是喜欢听一些民间的小故事。圣上听了他的描述，当场便夸赞江遂确实是个难得的贤妻，当得起状元郎的一腔深情。总之，今日的谈话还是很顺利的。圣上对萧鹤川哪里都满意，唯一遗憾的就是不能让他当自己的驸马。圣上很宠爱自己的小公主，一直想给她挑选一个才貌双全、德艺双馨的驸马。这好不容易有个看上眼的，结果人家家中已然有了一位贤妻。她是个贤明的君主，是万万干不出那种棒打鸳鸯的事情的。正当面完胜，萧鹤川准备离开的时候，圣上身边的福公公便急匆匆的进来了。皇上，外头有人敲登闻鼓，要告御状。是何人要告状？礼部尚书之孙郭乾身边的书童。哦，所谓何事？萧鹤川知道赫连景那边策反成功了，穆青敲了登闻鼓，那郭乾的那些阿杂事儿再也止不住了。穆青是吧？你既想登闻鼓告御状，所告何事？贱奴要状告礼部尚书之孙郭乾，也就是我的主子，胁迫奴才在科举考试中替他作弊。他每一场考试的答卷都是奴才一手完成的。你胡说八道什么？你一个书童哪里来的这么大的口气？我劝你想清楚再说话。你父母在郭家这么多年了，一直忠心耿耿，怎么就出了你这么个混账？大殿之上不得喧哗。穆青，你有何冤情，但说无妨。若冤情属实，自有圣上为你做主。你既然敲了这登闻鼓，只要有冤情，且查证过属实，朕自当为你做主。你可无后顾之忧？皇上，我自小跟在公子身边，对公子忠心耿耿，但公子不念从小一起长大的情谊，从未把我当人看。只要不高兴了，动辄就是非打即骂。尚书大人让公子专心科举，可公子并无这个天赋。奴才打小跟着公子进出学堂，对读书一事颇有想法，一旦闲下来便专心研读书本自学，颇有成效。尚书大人偶然间发现奴才有读书方面的天赋，而郭氏两代人都是科举入仕，书香门第，可到了公子这一代，他又才能不显，每日招猫逗狗。尚书大人焦心不已，于是便想到了让奴才替公子作弊的法子。自那以后，公子但凡参加什么诗会茶会，都会带上奴才，让奴才替他作答。之后便是同试、府试，是奴才亲自去替公子考的。后面的乡试、院试、会试，因为管理严格，不能再替考。于是尚书大人便利用职位之便，提前获知了考试题目，让奴才提前写好答卷，再给公子熟背，以此作弊。这么多年以来，公子在外显露的所有才能，都与他本人无关。所以此次殿试，因为押错了考题，以至于一开始准备的答卷派不上用场，所以公子才会在电视上出丑，什么都写不出来。如果不信的话，奴才可以和公子对质，他所有的答卷，奴才都可以背出并默写出来。还有在那些诗会上的所有诗句，皆是奴才一人所对。郭尚书，穆青所言可属实？圣上，是楚王殿下告诉我，您可能会在电视上出有关赋税的题，于是我才全身心将注意力放在赋税的事情上，并未专精于其他。正是因为如此，我才会在电视上发挥失常。这个狗奴才，我不知道是受了谁的指使，竟然这般污蔑于我。闭嘴！皇上，您不用听这个逆子胡言乱语，这一切都是老臣的错，是老臣将功名利禄看得太重，才犯下此等大错呀。穆青所言句句属实，但还请皇上看在老臣3朝为官，没有功劳也有苦劳的份上，饶过臣的家人。老臣愿受责罚，绝无怨言。赫连横本来打算出言为自己辩解的，他虽然这一世不想当皇帝了，但是也不想得罪父皇啊，他以后还想过闲云野鹤的好日子呢。还请父皇看在郭老尚书3朝元老的份上，从轻处罚。郭老，朕一直敬你是3朝元老，对郭乾亦是寄予厚望。原来你们
就是如此戏弄于朕的，真是太令朕失望了。圣上的语气越是平静，就代表他越愤怒。郭家爷孙二人皆是哆哆嗦嗦地跪在那里，将整个额头都贴在了大理石地板上，不敢作声。礼部尚书郭元礼凭职务之便，行德行有亏之事，犯下大错，但念其一生为我朝奉献的份上，褫夺礼部尚书一职，告老还乡。其妻郭林氏管教幼子无方，此前曾受封2等诰命夫人，德不配位，一并褫夺封号。郭乾无视大清律法，公然在科举上作弊，死不悔改，判流放岭南，此生不得返京。圣上到底还是看在了楚王和贵妃的份上，做了最轻的处罚。不过这样一来，郭家就算是不成气候了。穆青的结局还是和上一世的结果一样，他是受害者，皇上给他解放了奴籍，他从此就是良民了。皇上圣明。这件事本就很好解决，只要穆青愿意自爆，郭乾就没有自证的能力。但没想到事情会这么顺利，这也是最好的结果了。还好郭老尚书只是失去了职位而已，他本来也就年事已高，到了该退休的时候了。只是这郭老夫人就有点冤了，在家里坐着，这诰命就没了。萧鹤川看了一场戏，其实心里也说不上多解气，但反正气势已经消了。见过楚王殿下。原来是状元郎啊，果然是人逢喜事精神爽呢，还没有恭喜状元郎呢。萧鹤川没有说话，只是礼貌地笑着。状元郎还未受职，便已得到了父皇的喜爱与赏识，看来日后封侯拜相是在所难免了。楚王殿下言重了，臣惶恐。惶恐什么？状元郎从面相上看，就有官至首辅的福气呢。承蒙殿下看得起，臣就借殿下吉言了。哼，权力有什么好的？本王如今觉得，权力于我而言不过是过往云烟。本王只想恣意快活地过完此生，什么都不想要了，然后和心爱之人看遍这大庆的大好河山。听说状元郎是冀州人士，过几日本王就要下冀州了。状元郎若有家书或者什么好东西想要带回冀州给家里人的话，本王可以替你顺便捎过去。多谢王爷挂念，家书已经寄回，也无甚好东西要带回去的。臣祝王爷此次冀州之行一帆风顺，得偿所愿。萧鹤川也看出来了，贺连衡这辈子好似的确对皇权不感兴趣了，他对方妙更感兴趣。他和方妙前世有情爱纠葛，临死之际才发觉有多深爱。这一世他拿的是追妻的剧本，只要他不捣乱，他想去追妻就去追吧。萧鹤川祝他得偿所愿，反正方妙的身份要不了多久也会水落石出，两人也算是门当户对。半月之后，仪仗队一大早就来接萧鹤川跨马游街。这跨马游街3年才举行一次，场面之盛大，整个京都的老百姓都来围观了。状元郎的风姿，惹得路上一众观看的少女们都露出了向往羞涩的神情。谁人不想嫁给这么一位才华横溢、风神俊朗的男子呢？一行这般受欢迎，弟妹不吃醋吗？为什么要吃醋啊？如果是个人对我夫君笑一笑，我就要吃醋的话，那这醋我吃得完吗？再说了，我应该为他感到骄傲才对，这说明他足够优秀啊。弟妹好格局。与此同时，在隔壁房间，程墨阳也带着程雪云在喝茶，顺便看一下跨马游街的新科状元。哥哥，新科状元居然是他！我想，我日后想要嫁的男子，就是像他这般的，才貌双绝，只有这样的男子才能配得上我。雪云，我劝你还是不要胡思乱想了，人家状元郎已有家室。那又如何？我们宣平侯府何等尊贵，我是宣平侯府嫡女，哪点比不上那个女人？你或许是还不知道有关于状元郎的故事。他面圣以后，便从宫中传出了状元爱妻敬妻，堪为郎君之典范的佳话。人家的正妻陪着状元郎一路吃苦，毫无怨言地走到如今。正所谓糟糠之妻不下堂，不能自己富贵了就忘掉一直陪着自己吃苦的原配妻子吧。如果真是这样的话，那这状元郎也并非什么良人。正说着，家里的小厮便过来了。世子，侯爷请您速速回府，有要事相商。雪云，
你先一个人在这儿看吧，父亲有事找我回去，我就不陪你了。去吧，哥哥，我一个人再玩会儿。陈默阳给他留了2个护卫的小厮保卫他的安全，自己便匆匆地回到了府里。宣平侯府，父亲母亲，下人说你们有急事找我相商，可是妹妹的事情有了下落。经过多方打听，终于找到了喜嬷嬷当年离开侯府以后的去处。她离开侯府以后，便带着她的儿子到了边境一个叫做宣城的小县城过活。我要你立马带着人赶往宣城，找到喜嬷嬷一家，确认当年的事情是否有隐情。若是你妹妹还活着的话，无论付出什么样的代价，都要把她给我找回来。是啊，我有种预感，我的楠楠还活着，并且吃了许多苦。我只是一刻也不愿他在外受苦了。是，父亲母亲，我立刻让人收拾行囊，明日便启程出发赶往宣城，一定打听出妹妹的下落。真正的宣平侯嫡女，本就是在全家的期望中出生的，她本该集万千宠爱于一身才对，是程雪云抢走了她的一切。程雪云要是知道她或许还活着，指不定要嫉妒成什么样呢。原来你是状元郎的夫人，早就听说状元郎和你的佳话呢，二位的感情当真是羡煞旁人呢。哼，感情深又如何？也照样改变不了有些人是乡野出身，上不得台面。萧夫人莫要见怪，我这女儿被我给惯坏了，不会说话，我代替她向你赔个不是。江穗也是服气程雪云这个横冲直撞的性格，看谁不爽就逮着谁对。夏婉宁听说江穗到了，立马亲自出来迎接，正好听见了程雪云说的这番话。我们状元郎夫人虽然是出身乡野，但是却一点不比咱们这些出身世家的千金小姐们差，甚至比我们中的一些人强上100倍。你们估计还不知道，我白喜园红极一时的那出大闹天宫和女驸马的戏本，就是咱们状元郎夫人写出来的吧？天哪，难以想象啊！大闹天宫居然是一位女子写出来的。是啊，这也太厉害了吧！果然是人不可貌相啊！大家误会了，这戏本子并非是我本人所写，我只是一名转述者罢了，当不起。就算是转述，那也不能说你是个大字不识、笔墨不通的乡野之人。你那一手簪花小楷写的那叫一个漂亮。前些日子，我记得你无意中说了一段词，可是惊艳了我许久。大家可想听听看，咱们的状元郎夫人说的是什么词？县主就别卖关子了，赶紧说出来，让我们也洗洗耳朵。能惊艳县主的词，必然是好词。红藕香残，玉钿秋，轻解罗裳，独上兰舟。云中谁寄锦书来？燕子回时，月满西楼。花自飘零水自流，一种相思两处闲愁。此情无计可消除，才下眉头，却上心头。江穗就知道他要说这个，有些无奈，但又阻止不了。妈呀，这也不是自己写的呀！当时只是刚好谈到了梅花，他就顺嘴给背了出来。状元夫人好会写啊，这首词可真美好。所以说啊，别再笑话咱们状元郎夫人是什么乡野出身了。是金子在哪里都会发光的，不像有些人虽然出身好，但不见得是个品德高尚之人。有些人出身不好，却是出淤泥而不染，一世而独立。大家说我说的对吗？县主说的对，人不可貌相，不能因为一些片面的东西就否定一个人的所有。很多想要巴结讨好夏婉宁的这些贵女们开始卖力的捧哏，经此一遭，谁还敢瞧不起江穗？现在大家看向江穗都是带着敬重的眼光，如今不仅有了贤名，还有了才名。程雪云羞愧至极，死死地咬着下唇，江氏也是觉得脸上无光。不过他并没有将这些怪罪到江穗头上，人家说的是事实，是他教导无方。完事后，夏婉宁直接拉着江穗回了自己闺房。不是和你说了这词儿不是我写的，而是我听别人念过，所以才记下的，你怎么把它算到我头上了？哎，怕什么？你如今已经进了咱们这圈子，之后少不了这样的场面。你难道还想回都被人笑话你出自乡野的身份？你不嫌憋屈，我还替你憋屈呢。再说了，你在我心里本来就很厉害，你看你做生意是一把好手，可是这事儿总不能拿在明面上说吧？哎，你放心，只此一次，咱们把名声给立住了，
日后就没人敢为难你了。那程雪云就是个丑角，还自以为是。不过有一说一啊，你和宣平侯夫人站在一块儿，还真像母女来的。你俩这气质还有长相，尤其是笑起来的时候，简直太像了。我和宣平侯夫人偶然相识，就是因为这长相。她觉得我很像她年轻的时候。其实宣平侯夫人人很好的，就是这程雪云实在是一言难尽。宣平侯夫人是很好，但是程雪云又不是她亲生的，她是运气好捡了个嫡女当。实际上呢，她是侧室生的，估计这性子就是像她亲娘吧。夏婉宁不以为然，大家都是这么评价程雪云的。事实上，她的种种行为也认证了这一点，并不是众人编排她。哎呀，对不住啊，萧夫人，刚刚一个没注意，我不是故意的。夫人，奴婢带您去换身衣裳，您身量和县主差不多，想来她的衣裳你也能穿。这时候，江氏也走了过来。实在是对不住，雪云她冒失惯了，我陪你一起去吧。说着，江氏还瞪了程雪云一眼。程雪云才不管那么多，她只管自己的气发泄了，心里就舒坦。到了房间，婢女去取一套全新的没有穿过的衣裳和鞋袜。江穗等待的间隙，先把鞋袜都脱了。都是女子，所以就没避着宣平侯夫人。鞋袜一脱，她脚踝处那个显眼的蝴蝶形胎记就这么明晃晃的暴露了出来。江氏一眼便看见了，当时便愣住了，呼吸都变得急促起来。你这脚上的胎记……夫人，我这脚上的胎记是出生时就有的，怎么了？我早夭的女儿有个和您一模一样的胎记，也是长在这左脚的脚踝上。看着江穗和自己相似的容颜，以及那代表性的梨窝，再加上这脚上的胎记，江氏的内心实在是没法平静下来。夫人，不瞒您说，我的确是被养父捡回去的，我至今不知道自己的亲生父母是谁。会不会你就是我的女儿？夫人，可否问一下您女儿的生辰是哪日？6月初6，正是酷暑难耐之时。我的生辰也是6月初6，我被养父捡到之时，襁褓之中放了我的生辰八字，正是6月初6。对了，全都对上了。你是我的女儿，你就是我的女儿，你一定就是我的楠楠。你果然没死，你可知道为娘这些年没有一刻放下过你。多少个午夜梦回，江氏都能梦见自己这可怜的女儿，每个年龄段的她都有，只是看不清面庞，早已经成为了她心中的一块心病。啊，这是闹的哪出啊？我怎么看不懂了？你们这是？县主，穗穗或许就是我的亲生女儿。啊！这个消息在夏婉宁心中平地惊起一道天雷，她 CPU 都要干烧了。不过当务之急还是等江穗把衣裳和鞋袜换了再说此事。江穗换好衣裳以后，三人也不去前厅吃席了，而是坐了下来聊起了当年的事情。也就是说，如今种种迹象都证明穗穗的确是夫人您的亲生女儿，但要完全确认，还得等世子从宣城带回可靠的消息才行。没错，但如今我可以很肯定，穗穗一定就是我的女儿。不然县主您说说看，世界上哪有那么多的巧合，这么多细节都对上了？可如今要对外宣布穗穗是我的女儿，还是需要等我儿莫阳那边的消息。只有喜嬷嬷本人才知道，当年到底是为了什么要将我的女儿偷走并遗弃。夫人，我也觉得穗穗一定就是您的亲生女儿，一切都对上了。我刚刚还在想，你们俩站在一块儿就和亲生母女一样，但没想到还真是如此。穗穗，等到宴席结束以后，你便和我回府，也去见见你的父亲。他要是知道你还活着，一定会高兴坏的。好，不过我得和夫君提前打个招呼。江穗心里还惦记着萧鹤川还不知道这事儿，估计他要是知道，也会觉得这比画本都富有戏剧性吧。这是自然，
劳烦县主差人去和女婿打声招呼。我这就派我的心腹去巡王府通知状元郎一声。夏婉宁说着，就起身出去寻自己的贴身婢女去了。这事儿她不放心交给其他人去办，而且现在暂时要保密。他对你还好吗？他对我很好，他的家里人也对我特别好。那就好。只是很遗憾，你人生中的大事，我做母亲的居然错过了。江氏的语气里满满的遗憾和心疼。别人的女儿出嫁都有母亲给她梳头，她的岁岁却没有。程雪云这边左等右等，等到宴席都散了，也没等到母亲回来，终于按捺不住寻了过来。母亲，你怎么还在这儿啊？我等您半天也不见您回来，原来是躲在这里和不相干的人有说有笑呢。岁岁不是不相干的人，今夜他会到咱们府中去，你别无理取闹。他不是不相干的人，那谁是？母亲，您是被他灌了什么迷魂汤吗？您就这么喜欢他？他不过是长得和您有几分相似罢了，也值得您这么看重他。程雪云不知道真相，只知道一个劲儿的吃醋嫉妒。总之你别管那么多，这是在宁安侯府，你消停一些，回府以后你自然就知道了。江氏突然间对他这么冷淡，让程雪云的内心更加不平衡，看向江穗的目光又多了几分憎恨。程雪云，你够了，你为什么总是心胸如此狭隘？我对你真是太失望了。程雪云突然被母亲这么一说，感觉天都塌了，她居然当着外人的面这么说自己。程雪云接受不了，眼眶变得通红，哭着就跑了出去。父亲，你要为女儿做主啊！宣平侯一听见他的声音，瞬间感觉头都大了。你瞧瞧你这样子，哪有半分大家闺秀的体面，成何体统？还有，我不是说过吗？不要随意进我的书房，就算要进来，先要叩门。你的规矩都学到狗肚子里去了吗？程雪云一上来就和宣平侯告状，说母亲在外面维护一个外人，还当着别人的面贬低自己。你母亲一定有她的道理，又或者是你真的做错了。总之，你母亲不可能有错。宣平侯主打的就是一个偏心，只偏心自己的妻子，就算你是我的亲女儿也不行。父亲，你们现在都不宠我了是吗？你这么大一个人了，说这话不嫌害臊吗？你的规矩果然都学到狗肚子里去了，什么都不用说了。等你母亲回来，我自会问她。你先给我回房去，朝鲜、女德、女训各10遍，3日之后交给我。父亲，闭嘴！讨价还价，再给我加10遍。我还有要事要处理，退下吧。宣平侯对自己这个女儿还是有点失望的，太不懂事了，但是又没有任何办法。要是自己和轩儿的女儿还在，一定不是他这种性格。巡王府内，夏婉宁的心腹丫鬟找到了萧鹤川，亲自和他说了今天江穗和宣平侯夫人相认的事情，并且表示晚上江穗不回家，要去宣平侯府一趟，让他有空的话也务必过去一趟。听闻这个消息，萧鹤川是震惊的，但是他面上没有显露出来，而是平静地说了声自己知道了。他从来没想过穗穗和宣平侯府还有这么一层渊源，所以上辈子宣平侯府寻回的就是穗穗，只是上一世穗穗的灵魂并未到来，所以他和穗穗的人生才没有交集。上一世的穗穗后期遇到了很多困难，吃了很多的苦，才被宣平侯府寻回。萧鹤川一想到穗穗上一世受过的那些罪，他的内心就像是有成千上万只蚂蚁啃食一般，疼痛难忍。他知道虽然他们的灵魂不同，但是他也依旧心疼。侯爷，我找到我们的楠楠了。宣平侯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给整懵了，他呆愣地看着江穗和自己的夫人。于是江氏便把今天发生的事情和宣平侯说了一遍，又让江穗把自己脚踝上的胎记录了一下。像，当真是像。轩儿啊，他果真和你年轻时候好像，就连气质性格都好像啊。18年了，整整18年了，原来我们的女儿真的还好好的活着。孩子，是我们对不住你，让你在外受苦了。我们一定会查明当年的真相，给你一个交代的。江穗和他们还没有办法完全熟络起来，但是并不代表他抗拒和他们接触。
程雪云这边听说母亲把江穗带了回来，她正在抄书，立马就坐不住了，连忙赶到了正厅。结果一来就站在门外，亲眼目睹了一出大型的认亲现场。怎么可能？怎么可能？她怎么可能是父亲母亲的亲生女儿？她不是早就死了吗？这不可能！程雪云破防了，她感受到自己的地位受到了重大的威胁，于是她跑了进来，突然从后面狠狠地推了江穗一把。江氏见状，立马伸出双手去接他，然后就结结实实的当了个肉垫，两人摔作一堆。只听江氏闷哼一声，也不知道是摔到了哪里。夫人，您没事吧？萱儿，你没事吧？我没想伤害母亲的，是他的阴谋，他怎么可能是父亲母亲的女儿？他一定是贪恋我们宣平侯府的富贵，故意设计的。妹妹早就已经死了，他就是个骗子，他不配。父亲，你快点把他赶出去！程雪云已经开始胡言乱语了，但是此刻江穗忍不了了，他上前去毫不犹豫地给了程雪云一巴掌，声音十分清脆：“你先别纠结我到底是不是母亲的亲生女儿，不管我是不是，反正你肯定不是。我忍你很久了，陈雪云，你已经不止一次出手伤害我，今天这一巴掌我不打不快，你且给我受着。”你居然敢打我！她是你妹妹，不是什么来路不明的人，所有的特征都对得上。宣平侯府从此以后不只有你一个女儿，你如果再对穗穗恶言相向，我绝对不会饶恕你。你刚才不小心误伤了你母亲，现在立刻马上给我去祠堂罚跪，我让你什么时候起来，你再给我起来。父亲母亲，我可是陪伴在你们身边整整18年，难道都比不上他在你们心里的地位吗？这些年是我们亏欠的穗穗，让他流落在外，受尽委屈和苦楚，本就是我们欠他的。而你已经代替他过了这么多年嫡女的生活，享受着他原本该享受的一切，你为何还不满足，还要咄咄逼人？所以，母亲，你是要让我让出嫡女的位置吗？穗穗本就是嫡女，你和她没什么好争的，你们都是宣平侯府的女儿。宣平侯语气平静无波，但心还是偏向江穗的。江穗就是嫡女啊，有什么不让一说的？将来对外宣布以后，她就是名正言顺的嫡女。假的，都是假的，一切都是假的，我不相信。她已经死了，怎么可能活过来？她一定是假冒的，对，一定是假冒的。来人，把大小姐给我带去祠堂罚跪，没有我的允许，不准把她给我放出来。父亲，你千万别被骗子蒙蔽了双眼，她就是贪恋我们宣平侯府的权贵啊！父亲，母亲，你们千万别相信她，我才是你们唯一的女儿。宣平侯一脸的严肃，江氏也是频频的摇头叹气，怎么就养出这么个不懂事的孩子？对于程雪云，他已经是仁至义尽了。他一走，前厅便清静了下来。好孩子，刚刚没有摔着吧？我无事，夫人，您伤着哪里了？只要你没事就好，为娘没关系的。穗穗，和我们说说你这些年在外都经历了些什么吧。既然他们想听，江穗便也不再隐瞒，从实道来。我儿在外受苦了，都是我们的不是，看顾不周，才让你流落在外。你本该出生便集万千宠爱于一身，平安顺遂的长大。如果不是我们反应的太慢了，你也不至于受苦这么多年。夫人，都过去了，我一点也不在意。我现在不是过得挺好的吗？萱儿，穗穗，既然如今我们一家人都已经私下相认，为了弥补这些年缺失的亲情，不如从今日开始就让穗穗在咱们府上吧。你们娘俩好好培养一下缺失的母女之情，如何呀？江穗第一时间又想到了萧鹤川，正想说要和夫君打招呼的时候，便听见有人来报：侯爷、夫人，状元郎来访。快请进来，前厅备茶。见过侯爷，见过侯夫人。哎，不必多礼，都是一家人。我们刚刚还在说想让穗穗留在侯府住着，但母亲舍不得她，母女俩想亲近亲近，是正要跟你打声招呼呢，没成想你这就过来了。侯爷，安平县主和穗穗是闺中密友，两人关系极好。明日一大早，穗穗要同我一同陪往宣王殿下前去宁安侯府接亲。县主向他在王府作陪，今日
怕是不能在侯府住下。萧河川到现在还是一脸懵，他总不能什么都没有了解清楚，就把自己媳妇儿给留在一个陌生的地方吧？虽说这或许是他的娘家，但是才第一次来，他就是陌生的地方啊。既然是县主亲口要求的，那这个面子自然是要给的。今夜你便先同女婿先回府休息吧。夫人，我答应您，今夜过后便搬来侯府陪您住，可好？不过只能小住几日。这次陪着夫君来京都赶考已经小半年了，冀州那边婆母一家还在等着我们回去，等着河川衣锦还乡。我们本就商议好了，等到县主的大婚过后，便即刻启程回冀州的。夫人呐，这回你可有事做了。岁岁要来府上住，你不得亲自替他操持一个大点好住的地方？虽然这次只能小住几日，那未来有大把的时候要回来住呢，咱们来日方长。对，我得赶紧安排人收拾一处院落出来，连夜添置打点好一切，明晚岁岁就要过来，时候紧迫。常嬷嬷，快吩咐下去，让人连夜将梧桐院打扫出来。江氏高兴地拍起了手掌，他也是被宣平侯宠了半辈子，私下里依旧保留着一点少女心。尽管万分的不舍，最后江氏和宣平侯还是送了夫妻俩出府。看着马车都已经走远了，江氏和宣平侯还望着马车消失的方向发呆，两人都有点恍惚，都不敢相信自己居然在这种情况下就找回了亲生女儿，而且女儿还出落得这么乖巧懂事、落落大方、知书达理。别看了，夜深了啊，咱们回去吧，明日还能再见到呢。不行，我得连夜把院子收拾出来，不然明晚女儿过来了，住得不舒服怎么办？这些事情吩咐下人去做就行了，你早些休息啊。不行，我得亲力亲为，本来就没为女儿做过什么，现在我不想错过任何关于她的一切。宣平侯无奈的笑笑，干脆也跟着一块去忙活了。整个府上只有程雪云一个人伤心难抑，她被关在祠堂，心里像是被蚂蚁爬一样，又痛又难受。她很着急，因为自己的地位受到了威胁。江穗如果真的被认了回来，那这个家哪里还有自己的一席之地呢？她本就是因为侧室所出，被人给诟病笑话，如果不是因为占着嫡女的位置，她指不定会被人欺负成什么样子呢。现在真正的嫡小姐回来了，那她以后岂不是就只能是庶女了？以后还怎么出门见人？江穗，你等着，等我出了祠堂，我再好好收拾你。一个死了这么久的人，干嘛又要活过来呢？照你这么说，上辈子宣平侯嫡女被找回的时候，那些经历还有背景似乎都对上了，只是上一世没有你拯救她，所以她过得很惨，以至于被宣平侯府找回以后，也日日活在心惊胆战中。我着实没想到，宣平侯那丢失在外的嫡女，竟然是你。别说是你了，我自己都没有想到，我这辈子也没有抱有希望能找到自己的身世之谜，结果阴差阳错之下，居然找到了亲生父母。本来是程雪云故意整我的，为了泄愤，结果他做梦都没想到，自己的行为却间接威胁到了自己的利益，如今指不定怎么后悔呢。不出意外的话，他以后要和我针锋相对了。程雪云不足为惧，他是个没脑子的，但就怕他做出什么莽撞的事情。最好现在先弄清楚当年的真相，再正式与宣平侯相认。这迷雾之下必有阴谋。依我看，你当年被人抱走抛弃，和程雪云的娘多少有点关系。宣平侯世子已经打听到了喜嬷嬷一家的去向，数日前已经赶往宣城找人寻找真相去了。待到真相大白，程雪云无不无辜，自有分晓。如果真和他脱不了关系，那我也不是什么好糊弄的老实人。到时候他该在什么位置就在什么位置，我是不会给他好脸色的。夫人英武，在下佩服。去，你倒是还编排起我来了，是不是皮痒了？夫人息怒，为夫知错了。萧河川连忙求饶，两人私底下的相处模式一直是如此，就是一个寻常恩爱夫妻的模样。委屈你了，女婿。等到真相大白那一日，我向众人宣布岁岁的身世以后，你就能名正言顺地进出宣平侯府了。无妨，可以理解。3天后我来接岁岁，府上已然打点好了行囊，圣上给我的返乡时间不多，得抓紧回趟冀州才可。待到从冀州回来以后，再叫岁岁来府上陪伴。行，天色不早，本侯就不留你了，回吧。
昨天晚上连夜收拾出来的梧桐院是专门给江穗准备的，里头的一切都是新的。穗穗，你瞧瞧母亲替你准备的院子，可还喜欢？宣平侯夫妇用自己的方式极力地表现自己对江穗的好和爱，迟到了18年的父爱和母爱，江穗真切地感受到了。江穗只能在这里住3天，便要准备和萧河川衣锦还乡了。萧河川已经在家里打点好了行囊，3天后一早就来接江穗。宣平侯夫妇都舍不得江穗，这才刚刚团聚了没2天就要分别了，这一走就是2个月，想想都难受。于是江氏灵机一动，一个好主意便计上心来。宣平侯一听这主意不错，于是立马屁颠屁颠的就去皇宫告假去了。宣平侯夫人就开始悄悄地准备起来，然后又写了一封信寄到了宣城那边。他告诉儿子，事情查清楚以后就直接到冀州来。他一直在纠结要不要带上程雪云一起，带上他的话，他和穗穗的关系又很尴尬，2人不对付；可是不带上的话，把他一个人扔在京都，指不定又要在外面惹出什么事情来。最后和宣平侯商量了一下，还是决定把他一块带上。他这性子还有行事作风，还是带在身边时时看着比较放心。这是穗穗、河川啊，我们准备和你们一起去一趟冀州，正好也和咱们的亲家打个照面。我们听穗穗说，你们家所有人对她都特别好，我们很是感激你爹娘。这次过去，一个是为了和亲家见个面认个脸，二来我们刚刚和穗穗团聚，他这一走就是2个多月，我们着实也想他。而且我和侯爷也多年不曾出远门了，如今有个机会，就跟着你们一块儿，当是游山玩水，顺便培养一下我们母女之间缺失的感情。思前想后，便自作主张收拾好了行囊。不算唐突吧？2位愿意跟随一同前往，我自然没有意见，反而倍感荣幸。我会飞鸽传书去往家中，让家里人早做准备，迎接贵客。好孩子，既然如此，咱们莫要再耽搁了，即刻启程吧。宣平侯还挺急的，他昨天去御书房告假，圣上不情不愿的，好不容易磨破嘴皮子才得了2个月假，他生怕自己走晚了，圣上那边又反悔。江穗全程没有什么参与感，惊喜感倒是满满当当的。自己这一回来，整个宣平侯府都在围着自己转，瞧瞧程雪云那个一脸不服气但又只能照做的样子，他就觉得好笑。母亲，快救救我，女儿快要痒死了。身上起了红疹还能抓，但是脸上的红疹却不敢随便抓，怕破相，却又痒得钻心。明明我确确实实把养羊粉下到了江穗的茶杯里，怎么会被我喝到？这是怎么搞的？快去叫娄医女过来。娄医女立马赶过来查看程雪云的病情，一看就知道是怎么回事了。大小姐是不是误食了养羊粉导致的？看这样子还是大量的养羊粉，这般情况此行怕是要耽搁2天了。天气燥热，用了养羊粉至少要2天药效才会下去，此期间必须要随时看顾着，否则会忍不住抓伤皮肤，导致毁容。养羊粉？哪里来的养羊粉？娘，一定是有心之人想要害我，这所有人里面只有江穗同我不对付，一定是他。程雪云，饭可以多吃，话可不能乱说，我干嘛要害你啊？你别血口喷人。萧鹤川也是黑了脸，不但是他，就连宣平侯夫妇都不相信。穗穗不是那样的人，雪云你莫要胡说。明明是你自己偷鸡不成蚀把米，你倒是还反过来怪上别人害你了。此前我无意中看见程大小姐在后厨鬼鬼祟祟的，往厨娘给咱们准备的降火凉茶之中下了什么东西。我寻思着她也不可能真弄点什么毒药毒害人，肯定是恶作剧，所以我便私自将他俩的凉茶换了一下。没想到程大小姐还真是恶毒，下了这么大剂量的养羊粉。我不是，别听他胡说。是不是冤枉你？搜一下你的房间就知道了，肯定还有剩余的养羊粉。再不济，问一下你的丫鬟就知道了。齐修远亲眼所见，他十分肯定。他这么一说，程雪云更加慌乱了。没错，便是此物，名为养羊粉。不小心误食以后，便会如同大小姐这种状态，
过量食用，如果处理不当的话，还会引起高烧惊厥，会出人命的。我只是想教训一下江穗，我没想害他的性命。我没想到这个东西这么厉害，我以为只会痒一下而已。母亲，我真的没有想要害他的性命。原以为你只是性格跋扈张扬一些，却不曾想你居然还有这么多的歪心思。真是不可理喻。侯爷，叫人把他遣送回京都，让他去郊外庄子先住着吧。我本还念着你一个人在京都独自一人可怜，如今看来你这坏心思这么多，断然不能留你在身边了。父亲母亲，我错了，我真的知错了，你们不要把我送回京都，我不要去庄子上，我以后再也不敢了。父亲，您真的忍心吗？女儿只是一时鬼迷心窍而已，不是真心的，再给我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可好？我已经给你很多次机会了，可你哪次改了？这回就听你母亲的话，回京都庄子上去思过吧。待我们从冀州回来，再议后事。宣平侯说完，便叫了人进来，让他们把程雪云的东西都收拾好，又派了几个侍卫护送他回京都。这才第3天，他就开始闹幺蛾子，之后还有那么长的路，难保他再次因嫉妒生事端。宣平侯还交代了，把他送到庄子以后严加看管，不允许他踏出庄子半步，以免他又在京都闹出什么幺蛾子，到时候别又惹出什么事端，他远在冀州，可没法善后。宣平侯夫妇一行人不可能跟着萧河川一起游街，他们就先跟着江穗回到了萧府。穗穗，这就是你的婆家吗？江氏早就知道萧河川原本是草根出身，家里3代为农，家庭条件很一般，全都是靠着自己才走到如今的成就的。穗穗，这2位贵客是？爹娘，这2位是京都来的宣平侯爷和宣平侯夫人，同时他们还是我的亲生父母。这一趟入京，我找到了自己的亲生父母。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儿？萧母惊呆了，还是萧父先反应过来。先别管怎么回事了，快迎贵客进府。这一路山水跋涉，想来艰苦劳累，府上已经备下了好茶好点心，先进去歇息会儿吧。不必客气，咱们日后都是亲家了，无需拘谨，不要把我们当成什么权贵对待，咱们是一家人。江氏表现得平易近人，他本来也很平易近人，没有架子。听穗穗说，你们一家人对她都特别好，把她当成亲生女儿对待，救她出了苦海。我和孩子的父亲都特别感激你们，这次过来的匆忙，也没有耐心准备，如有礼数不周的地方，还请见谅。哎呦，夫人言重了，您是穗穗的亲生母亲，是我们怕招待不周才是。而且穗穗啊，是老天爷赐给我们萧家的福星，有她在，我们才能多次逢凶化吉，遇难成祥啊。是我们一家要庆幸能娶到穗穗这样的儿媳妇儿，这是河川3辈子才修来的福气啊。这次到冀州来，就让穗穗带着2位好好的游玩一番，体验一下咱们当地的风土人情和美食。我们呢，已经在冀州的飞花楼给2位准备了上房，但求2位此行能住得舒心，玩得开心。亲家费心了。亲家母，不知府上可还有空房啊？我们夫妻俩想住府上，不想住在客栈。我们才刚刚同穗穗相认，陪伴她的时间本就少，实在是不想浪费一点儿。如果你们不介意我们叨扰过度的话，不如就在府上替我们随意安排一间客房住下即可。我们夫妇2人不挑，只要能守着女儿多些时候便足够了。我们府上地处偏僻，离那些热闹好玩的街道也远，关键是府上的环境实在是一般，唯恐2位住得不习惯呢。无妨无妨，我们夫妇2人不拘这些，只要能与女儿时常在一处相伴，便心满意足了。既然如此，萧父和萧母对视一眼，便只能依了他们，立马让人去收拾了一间客房出来。府上的房间本就只剩下2间了，刚好收拾出来给宣平侯夫妇，2间客房挨着，另外1间就给他们身边伺候的丫鬟住。临近午间，萧河川从外游街回来。萧河川一回来，萧家人就把他围在中间，一个个都高兴得不知所以了。出去这半年的时间，回来以后，兰兰都已经怀孕2个月了。
四哥，你总算是苦尽甘来了。不知道为什么，我总觉得你走到今日这一步十分不易，付出了很多。我真的很为你高兴。你这话说的，你四哥本来就不容易，这科举之路哪有那么好走的？小叔子这身状元服当真是好看，那个词儿叫什么来着？什么发？二嫂，那叫意气风发。哦，对，就是意气风发。你们都不知道，小叔子打马走过街上的时候，那些个小姑娘小媳妇儿都看吃了。不过啊，这状元郎是怎么碎的，他们只有羡慕的份儿。好啦，饭菜都准备好了，咱们入席再说。亲家他们远道而来，还没吃上口热乎饭呢。这些饭菜啊，都是我让人去杯墨亭找厨师现做的，也不知道合不合亲家的胃口。但是他们要是知道咱们家穗穗开了这么大一间酒楼，生意还这么好，定然会无比自豪的。江穗一直陪着宣平侯夫妇，带他们在府上逛。女婿还会弄香呢。他调的那款花荣在冀州深受欢迎，香坊主几次请他再出手调制新香，都被他以考学繁忙之名拒绝了。既如此，那我可要去买一盒用用。直接让他给你调一款独一无二的，别人都没有，只有您有。您不是说我身上的香很独特好闻，您没闻过吗？便是他特意为我调制的，名为长相思，别人都没有呢。江穗说到自己的夫君，那叫一个得意洋洋。见女儿脸上泛着幸福的笑容，江氏由衷的替她感到高兴。至少在他看来，女儿嫁给萧鹤川是幸福的。还有萧家一家给他的感觉，他们对穗穗是真的很好，不是装的。但同时他也很自豪，自己的女儿也非常优秀，否则怎么能被这么一大家子人接纳呢？侯爷、侯夫人，这些菜都是从冀州最出名的杯墨亭酒楼叫厨子现做的。杯墨亭是哪几个字？将进酒，杯墨亭，与君歌一曲，请君为我亲耳听。钟鼓馔玉不足贵，但愿长醉不复醒。这便是杯墨亭的由来，是不是很独特？好一句钟鼓馔玉不足贵，但愿长醉不复醒。这背后的东家定然是一个心性十足、潇洒开朗之人。岳父可知这杯墨亭背后的东家是何人？萧鹤川故意卖了个关子。能有此心性之人，定然是个才华横溢、清新脱俗之辈。本侯倒是想要结识一番了。岳父大人，此人远在天边，近在你眼前呢。穗穗，莫非你就是这杯墨亭背后的东家？正是小女。江氏掩着唇，眼中依旧是不可置信。我的女儿果然不同凡响。穗穗会的还多着呢。她做的酸辣粉啊，在整个冀州府都是独一份的，无人可以复刻出来。萧记的3个粉面铺子几乎包揽了整条街的粉面生意，长久不衰。我们萧家能越过越好啊，全是穗穗的功劳。以前呐，有个老神仙给我托梦，说穗穗是咱们家的送福锦鲤，他的到来能够改变我们全家的命运。嘿，果真如此。这神佛之事啊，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如今我是深信不疑呀。萧母一想到这些，心中感慨万千。江氏也很是赞同，如今他也信了。如果自己没有做那些梦，又怎么会这么快寻回自己的女儿呢？两家人的第一次会面非常的顺利和谐，有说有笑。宣平侯夫妇平易近人，给他们的感觉根本不像是高高在上的勋爵世家。萧鹤川和宣平侯忙于交际，冀州的这些官员还有世家轮流宴请，根本没有办法陪着妻女游玩。于是江穗只能带着江氏单独出去玩。江穗先是带着他在西街这样烟火气十足的街道上转了转，又去萧记吃了酸辣粉。乖，你是怎么想到这些吃食的？你这小脑袋瓜里头到底还有多少奇思妙想？那可多了，以后都展现给夫人看。江穗那句母亲始终没有叫出口，他想等真相大白以后再叫。哎，也不知道你兄长在宣城那边如何了，信也不见他来一封。
此时，宣城县城里的一处小院里面，程墨阳手上拿着一封拆开的信件，看状态，这封信已经有些年头了。而院中跪着一对中年夫妻，正低着头，战战兢兢地发着抖。带上赵勇，即刻前往冀州。程墨阳已然得知了当年的真相，父亲母亲那边也还等着，他也急着见妹妹，一刻都不想耽搁。冀州，江穗带着江氏走进了碑木亭。岁岁，你来了，给我安排一个雅间吧，咱们坐下聊会儿。见过楚。妙儿，这就是你说的好姐妹吧？不介绍介绍。贺连恒说着，朝着江氏使眼色，让他不要暴露自己的身份。江氏瞬间明了。哦，对，我给你介绍一下，这个就是对我有恩的那对夫妻中的江娘子江穗，同时也是我的好姐妹。岁岁，她叫贺恒，是咱们碑墨亭的常客，每天都来咱们酒楼呢。江穗在京都虽然没有见过贺连恒，但是也知道眼前人就是楚王贺连恒。看样子他并不打算暴露身份，索性他也就装傻。而且贺川和自己说过，贺连恒也是重生的，已经证实过了。但是他重生归来，对皇位失去了兴趣，如今看这状态，是准备慢慢追妻路了。打过招呼，方妙便带着母女俩去了楼上的包房，随即拿来了碑墨亭的账本，让江穗过目。账本仲云先生和苏燕青已经代为审核过一番了，没什么问题，方妙做得很好。这半年来，除去成本开支，总营收是在3万两左右。萧鹤川这边，他后头又堕了一次胎，算起来已经是第3次了吧？估计再也难有孕了。我们已经掌握了他堕胎的证据，而且如星和如月说，他好像染上了脏病，算是废了。我现在都装病好久了，才避免与他同房。我可不想染上那脏东西。你现在也考上状元了，心想事成，是时候该出手整治他了吧？我真的一天都不想忍了。现在他就是一个行走的脏东西，柳怀风看见他就怕，自动躲得远远的。就是可怜另外几个兄弟了，他又不敢提醒他们太多，怕坏了萧鹤川的计划。可以对外放出消息了，要不了多久你就可以解脱了。哟，那可太好了。还有叶从文，你是不知道，他天天往那个小院跑，几次想要强行把那个叫胭脂的给办了，结果每次胭脂都以死相逼。哎呀，这骆明这次不是落榜了吗？但是他再怎么样也是个举人，叶从文非不让他们俩见面，真是一对苦命鸳鸯，我都看不下去了。哎，你赶紧让叶家妇女身败名裂，到时候骆明就有理由休了叶叔，好让人家有情人终成眷属，不是？再替我办最后一件事，找个不想干的人去坊间散播流言，以叶从文的性子，为了自己的脸面，定然会去公堂告状。到时候你和如星如月就站出来作证，记得把那个替叶叔开堕胎药的大夫叫上作证，以打点银钱的方面都好说。行，包我身上，你就放心吧。萧鹤川点点头，拿出500两银票给了柳怀风。哎，剩下的可就归我喽。不够你自己添。那可不行，我这是替你办事儿，你不能让我亏钱呐。事成之后还会给你一笔钱，只是我有言在先，给你的钱你得花在正事上，以后不许再去赌坊了。你要是再继续和以前一样不干正事，你这辈子就算是完了。你说过可以帮我戒赌的，你得说到做到。柳怀风也想戒，但就是戒不掉，只能依靠外力了。事毕之后，你可愿意跟着我去京都，日后替我办事？其实柳怀风这人还算可以，只是身上的陋习太多，得有个人能管住他。萧鹤川有意让他跟着自己做事，让他以后再也没有机会进赌坊。你此话当真？自然当真。行，那一言为定啊！以后呢，我就跟着你混了。我柳怀风日后的锦绣前程，可就仰仗状元郎你了。两人就这么愉快地达成了协议。之后的2天，方氏之中突然传出一阵流言，是有关于叶父的。方氏传言，叶从文的独女在外豢养了一院子的面首，同时还和府上的小厮有染，1年之内堕胎3次，还染上了花柳病，这可是大八卦，嗑着瓜子能唠半宿呢。叶从文教书育人，手底下出了那么多的举人进士，结果却教育不好自己的亲生女儿，在这个年代简直炸碎人的3观。
这流言很快遍布大半个冀州，人们一提起这个叶舒，全都是露出一脸的嫌弃，啧啧称奇，真是活久见呐。叶从文日日在外，这些流言自然也传到了他的耳中，他气得半死，根本就不愿意相信自己女儿会做出这样的事情。他大发雷霆，势必要找到散播流言的小人。哎呦，没想到啊，长得这么一副冰清玉洁的模样，这私下里却是个荡妇。这要是我女儿，我非得打死她不可。哼，她不是招了赘婿吗？据说人家还是个举人老爷呢，还在外面养那么多男人，就这样的，那就进出笼都不为过。听着这些话，叶舒脸色惨白，他不知道这些事情是怎么传出去的。爹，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珠儿，这小厮在外散播流言，说你背着丈夫在外院养了几个面首，还堕了几次胎，还染上花柳病。我女儿是何等清冷孤傲的性子，怎么会干出这么有辱门风的事情？为父今日便要替你讨个说法，为你证明，让大家都知道我女儿干干净净，才不是他们口中所说的荡妇。叶从文越说越激动，叶舒却是越听越惊恐。你这养不熟的白眼了，拿着我给你的月印，居然还敢在外散播这等流言，污我清誉，你是不是不想活了？这本来就是事实，我实在看不惯你这浪荡的模样，我替姑爷感到不值，不行吗？用得着你替他感到不值？你一个贱奴，算个什么东西？还敢编排起主子的事儿来了？知府大人，你莫要听信这贱奴的谗言，这根本就是没有的事情啊！哼，有没有的你自己心里清楚，我可是有证据的。不信现在就去外院瞧瞧，你是不是在里面养了许多小白脸？我天天给他们采买这采买那的，我还能冤枉了你不成？那些都是我收留的可怜人，他们家境清寒，没钱读书，我只是给他们一个住所，让他们有个能好好读书的地方，希望他们将来成大事能记我一份恩情。就像冀州发生地震的时候，多数难民流离失所，我日日在城门口施粥一般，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你就是在污蔑，你就应该被乱棍打死。知府大人，这绝对不是污蔑，大小姐前后堕了3次胎，都是同一个大夫给她开的药，便是西城那个广元堂叫罗贤的大夫，可以叫他过来对质。听到这话，叶从文突然反应过来，这事儿可能不是空穴来风。再看看女儿的表情和状态，他似乎猜到了什么。传罗贤。新任知府一声令下，手下的衙役们便立刻去传人去了。叶从文心想，这事儿不能再继续了，若是证实确有此事，以后他叶家好不容易经营起来的一切将会毁于一旦。且慢，知府大人，不必再通传了，此事到此为止，我不想再追究了。胡闹！我这公堂岂是儿等儿戏之地？你既然已经击了鼓，入了这公堂，那断然没有断到一半便放弃的说法，必须要辩个清楚。大人，还请给我个面子，今日这事到此为止，你想要什么，草民都想法子替你双手奉上，如何？大胆叶从文，竟然敢在公堂之上公然贿赂本官！本官才到冀州上任，你这行径无疑是想要摘掉本官的乌纱帽。本官可以直接将你抓捕起来，治你个贿赂朝廷命官的罪名，关你个1年半载也不为过。草民知错，草民糊涂，大人息怒。他可不能被抓起来啊！他要是关上个1年半载的，叶家还有白云书院就废了。你公然贿赂本官，当着这么多冀州百姓的面，若是这么轻而易举的接过去，传到刺史大人耳中，那可是要问罪本官的。待到堂审过后，本官要将你缉拿下狱，否则作为整个冀州城的父母官，本官岂不是会遭受万人唾骂？新官上任3把火，他刚好拿叶从文杀鸡儆猴，一方面能讨好朝廷新贵，还能为自己挣个铁面无私的好名声。好，干得好，就是不能惯着他们这些有钱人，以为有钱就可以徇私枉法、目中无人了。叶从文顿时整个人一软，他真是年纪大了，脑子不灵活了。叶舒也是脸色青一阵红一阵的，他手心出了很多汗，整个人都在微微的发着抖。他不明白，他爹是猪脑子吗？还敢把这事往公堂上闹？而叶从文已经完全没有了来时的那种气势，如今整个人颓废的坐在地上。他想着，他要是被关进去了，白云书院怎么办？等他再次出来，怕不是早被那些老家伙给瓜分了，那自己这么多年的心血便白费了。
他现在只想有人来救救自己。罗贤，今日传唤你来，你可知所谓何事？草民知道。那你看看这位姑娘，近1年以内是不是前后3次到你那里开过堕胎药？事关人家姑娘的清誉，你可不能胡言乱语。罗贤抬头看向叶舒，这位姑娘，我虽然不敢很确定来开堕胎药的人是不是她，但是我很确定前后来过我店里3次的那个姑娘也坐着轮椅，还带着2个婢女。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其中一个婢女右手虎口处有一个红色的朱砂痣。叶舒已经是满头大汗，汗流浃背了，整个人的脸色苍白无比。传叶舒身边的贴身婢女上堂。你们当中可有人右手虎口上有一个朱砂痣的？我有。如星将右手伸出来展示，露出虎口处的朱砂痣。没错，就是这颗痣，一模一样。现在我可以确定了，到我这里堕胎几次的姑娘就是她。罗贤很肯定地指了指叶舒，有了他的指认，全场哗然，再次的沸腾起来，全是骂叶舒浪荡的。他果然堕胎过3次啊！那这个大树说的岂不都是真的？他要了很多面首、滥情，那染上花柳病也是真的了。那肯定是真的呀，这和青楼女子有什么区别呀？原来大户人家书香门第的女儿也这么不知检点，这个叶从文还自诩德高望重，教书育人，结果养出来的女儿却是这么个玩意儿。是啊，原来有钱人玩得更火，我今天算是见识到了。看他这马车上鼓鼓囊囊的，估计就是染了病，不好意思待在冀州了，想跑去外地医治吧。事情到了这一步，也就差不多明了了。叶从文口口声声要讨个公道清白，到头来发现小丑竟然是他自己。公道清白没有争到，反而是加速了叶家的灭亡。事已至此，相信真相已经明了。叶从文，你要的真相已经给了，清官难断家务事，是你自己非要闹到公堂上来的，如今要怎么处理，本官管不着，但你公然贿赂本官的事情，没有的选择。来人，将叶从文抓起来下狱，罪名便是公然贿赂朝廷命官，引诱朝廷命官徇私枉法，先关上3个月再说。至于叶舒，你作为一个有夫之妇，却丝毫不知检点，败坏世俗风气，有违女德、女戒、女训，犯了7出之条。按照律法，就算拉你进猪笼也不为过。但本官还是那句话，清官难断家务事，事后好自为之吧。退堂。知府大人一拍惊堂木，堂审结束。叶从文被2个衙役押着，关进了牢房。他也懒得再挣扎了，再反抗还有什么意思呢？他的名声，包括叶家的名声，还有整个白云书院的名声，都毁在这个逆女手上了。3个月以后，怕是早已经物是人非了。哼，你们以为拿到你们的身契就能获得自由吗？你们有银子吗？虽然我名声毁了，但是我叶家并没有犯下什么滔天大罪。如果你们敢带走叶家的任何一件财物，就算是偷盗，你们只要1天还是我的人，你们就休想获得自由。只要在身边1天，我就能让你们生不如死。这就不劳你费心了，我们姐妹2人自有出处。你们敢背叛我？谈不上背叛，只不过是被你压迫欺凌的太久，所以受不了了。今日你的下场都是你咎由自取。是，我们是卑贱，不如你尊贵，但你不就是投了个好胎吗？曾几何时，我们也曾对你忠心耿耿，但你看得见吗？你只会把我们当作你发泄怒火的玩意儿罢了。可我们也是人啊！哼，贱婢就是贱婢，也配和我相提并论？你们不服，自己也可以投个好胎啊！你们就是2条狗而已，还想要什么尊严和脸面吗？给你们一口饭吃就不错了。那既然如此，小姐你就一个人待在这里吧，恕不奉陪。就凭你平日里在这府上的所作所为，府中有几个人是真的敬你的？如今老爷因为贿赂朝廷命官的罪名被下狱，这府上还有谁能保你？如星和如月本来还想收拾2身衣裳再走，但是刚刚叶叔说，但凡是带走叶家的任意一件东西，都算是偷盗。那他们干脆什么都不要了，毫无留恋地离开了叶叔。
不许走！回来！你们给我回来！不许走！真是能作死，自己一身病不知道啊，能不能消停点？小厮忍着恶心和嫌弃，把叶舒弄了起来，关在了屋子里。你们这些贱奴，真是反了！等我父亲出来，要你们好看！叶舒在房间里骂骂咧咧了半天，嘴都骂干了，也没人搭理他。院子里空无一人，连个给他倒水的人都没有。他如今才知道害怕了，大哭了起来。可这才是刚刚开始而已。若明，你终于来了！你赶紧安排2个人过来伺候我。如星和如月这2个叛徒，看我落魄，别跑路了。等我找到他们，我非要弄死他们不可。你还是先担心自己吧。接下来这几个月要怎么过？一身的脏病，叶从文也被下狱了。你今日落得这般下场，从未想过吧？你也是来落井下石的是吗？你犯了7出，不守妇道，不知廉耻，这是休书。自此以后，你我夫妻情分到此为止，大路朝天，各走一边。不，我和你没有什么夫妻情分可言，连逢场作戏都算不上。你休想！我是不会签下这休书的。这可由不得你，今日这休书你必须要签。你本就犯了7出之条，我作为你名义上的丈夫，就是拉你去进猪笼都不为过，只怕众人还要拍手叫好。而我如今只是准备休了你而已，你应该感到知足。你我本就是一对怨偶，当初是你爹逼迫我们强行成亲，既然都是互相折磨，那何不就此结束？那我若是不呢？我说了，由不得你，我不介意再上一次公堂，让知府大人来评理，断了咱们这亲事。你确定你要在这个时候和我和离？不是和离，而是我单方面的休了你。我不管，反正我不同意。等我父亲出狱以后，他一定会要你好看。骆明已经懒得和他多说废话了，他强忍着那股难闻的气味，拿出印泥，强行按住叶舒的手，逼迫他在休书上按了手印。从此，他总算是摆脱了叶家妇女对自己的桎梏。他没有耽搁，直接去了胭脂所在的小院子，他要把她接出来，娶她为妻。至于骆家，他也不打算回去了。以前在危难之际，他们毫不犹豫地选择放弃了自己，如今他再也不会回去继续面对他们了。多谢大人，多谢夫人，如星如月感激不尽。日后如果有需要我们姐妹的地方，尽管提，我们姐妹2人定赴汤蹈火，在所不辞。别这样，你们2个现在已经不是奴隶了，是良民了。我夫君已经在衙门打点好了，以后你们2人就好好的过自己的小日子，别说什么赴汤蹈火的话，是你们帮了我们。夫人，您真是人美心善。如星如月觉得，如果叶舒能有萧夫人一半好，他们也不至于背叛他。下午，夫妻2人还去了一趟祈福，带了一对小孩子戴的银手镯，一把金锁，叫上路遥一起去了齐修远家里看望。愿赌服输，以后我儿就是你们的干儿子。算起来我也不亏，一个干爹家境殷实，出手大方，一个干爹高中状元，是朝廷新贵，他自己的亲爹也不差，现在高第也是个官，以后这后台可硬朗了。择日不如撞日，今天就行认干亲的礼，你们商量一下，看娶个什么小子好。他的长子取名齐书运，上一世他的3个儿子都给萧河川披麻戴孝过。择日不如撞日，今天萧河川和路遥就给孩子取了个小字，至于认干亲，就等他长大些再正式拜吧，现在孩子还小。程墨阳这边花了7天的时间，快马加鞭来到了冀州。父亲、母亲，诸位安好。可查探清楚了，你妹妹当年到底经历了什么？这是喜嬷嬷留给夫人的信，她已于10年前去世，上面交代清楚了当年事情的起因。赵勇我也一并带了过来，等候处置。江氏接过信件拆开，信封上写着小姐亲戚，第1句话便是老奴有罪，罪无可恕。江氏看着这封信越看越生气，拿着信纸的手都在发抖，他眼睛通红，脸上堆满了怒气，很难想象这信中的真相有多么的令人发指。夫人，信中到底说了什么？父亲，让我来说吧。程墨阳知道母亲此刻的状态很不好，所以便由他来代替母亲陈述当年的真相。
18年前，母亲与父亲的侧室季柔同一时期有孕。季柔身子不好，本不适合生养，但她却极力坚持。当时慈恩寺的主持断言，母亲和季柔肚中孕育的都是女娃。那时候，父亲十分期待能有个女儿。季柔知道，一旦2个孩子出生，她的孩子定然不会得到最好的一切，所有的宠爱与光芒皆会被嫡女抢走，而她的身体强行生下孩子以后，定然是时日无多。她心中万分焦急，心想自己若是死了，她的孩子便无所依仗。这时候，喜嬷嬷的儿子却犯了事，让季柔抓到了把柄。赵勇好赌，在外面输了钱，又在府内勾搭了一个丫鬟，2人暗通款曲。他输了银子被人追债，喜嬷嬷所有的钱都给他填了窟窿，但还是不够。他被逼迫得不行了，追债之人扬言还不上便要来宣平侯府闹事。他为了不连累喜嬷嬷，于是便逼迫那个丫鬟拿出钱财给他。2人起了争执，他失手杀死了那个丫鬟，被季柔撞了个正着。季柔便心生一计，他拿此事威胁喜嬷嬷，如果不按照他说的办，便要将赵勇押送官府。他就赵勇这一个儿子当成眼珠子似的，于是便答应了季柔的要求，在母亲生产那日将妹妹捂死，营造出夭折的假象。之后的事情大家也都知道了，他确实对妹妹下了手，但是在带着妹妹的尸体出城的时候，妹妹原本断了气，却突然哭了起来，没死。他出于对母亲的愧疚，于是便自作主张将妹妹暂时安置到了别处，让赵勇带着妹妹远走他乡，替他寻个好人家收养。但是赵勇这个畜生却将妹妹随意遗弃在荒郊野外，见她被人捡走，便自诩完成了任务，回了京都交差。据赵勇交代，他将妹妹扔在了冀州清河县一个名叫仙鹤村的地方，被一家姜姓的人家收养了。之后喜嬷嬷称病，母亲放他和儿子离开，他便带着赵勇远走宣城定居。因为做了亏心事，日日夜夜都在做噩梦，他最终熬垮了身体，郁郁而终。死前留下这封书信，让赵勇带去京都请罪。然而赵勇为了一己私欲，并没有听喜嬷嬷的交代，拿着书信来京都请罪，而是怕自己的事情暴露，要受牢狱之灾，还会受到咱们宣平侯府的迁怒，于是他便将这件事隐瞒至今，导致妹妹在外多过了10年的苦日子。所有人听见这个真相都沉默了，但同时也是愤怒的。宣平侯直接气得脸都白了，还有姜氏，他悔恨不已，自己居然宠爱了一个罪魁祸首的女儿整整18年，却任由自己的女儿流落在外吃苦。思及此，他再也忍不住，气血翻涌，晕了过去。母亲！这时候也没人注意姜穗改口的事情了。没什么大事，只是刚刚情绪过于激动，气血上涌，一时间没有缓过来，所以产生了眩晕。过会儿就醒了，好好休息休息就没事了。听见苏燕青这么说，众人才放下心来。姜穗一直守在床边，宣平侯就站在他身后，看着母女2人，他心中也是气愤到不行。对于季柔这个侧室，他印象中一直都是病恹恹又很柔弱的样子，也不多话。那件事出了以后，他本以为他是个好的，看他还日日强忍着身子不适，带着孩子来探望轩儿，但没想到都是他的预谋。他就是想让轩儿和自己的女儿培养感情，他只是在变相的托孤。为了让自己的女儿过上好日子，想尽办法扫清障碍，自己才好安心的走。他当真是心肠歹毒。穗穗啊，你在这里好好陪你母亲，我和你哥哥去处理一些事情。父亲去吧，母亲这里有我照顾着。孩子，你刚刚叫我什么？我叫您父亲啊，难道父亲不愿意我叫您父亲？愿意，当然愿意。只是你突然开口，为父有一些激动罢了。宣平侯确实挺激动的，自己盼了许久才盼来这一声父亲，怎么会不激动？但当下他要先处置了赵勇那个畜生，于是他带着儿子单独去见了赵勇。
时隔多年，再次看到宣平后，他已然老了许多，不再是当年那个翩翩公子的模样。如今的宣平侯成熟稳重内敛，自带压迫力。看见他，赵勇是很害怕的，他知道自己的好日子到头了。宣平侯也不会对他滥用私刑，所以要将他带回京都那边处置。外地官员是没法越俎代庖的，最多是代为收押。如今最多还在冀州待半个月，萧河川就要回京都上任了，到时候将他一并带上，送去京都大理寺重查当年的案情。趁着剩下大半个月的时间，萧父想着带萧鹤川还有另外3个儿子回一趟仙鹤村重修一下祖坟，那是萧鹤川土生土长的地方，他如今高中状元，回那里才是正儿八经的衣锦还乡。此次回仙鹤村就是他们父子几个回去即可，其余人继续待在冀州。江氏醒来以后，睁开眼第一个看见的就是江穗。母亲，您醒了，饿了吧？我叫厨房给您炖了一些滋补清淡的汤品，这就让人给您送来。穗穗，你终于愿意改口叫我母亲了。之前是因为不适应，如今真相已然大白，证明咱们的确是亲生母女，所以女儿才没有后顾之忧了。傻孩子，等回了京都，就让你父亲对外宣布你的身份，将你认回。而程雪云，她已经享受了原本属于你的生活18年，她将不再是宣平侯府的嫡女。我本想着，就算将你认回，我也依旧愿意把她养在膝下。但是如今，这一切都是她小娘的一己私欲而造成的，我无法再对她一视同仁。之后，我和你父亲会给她找个人家，远远的嫁了。她小娘做出这些事，说到底和她也无关，我也不想为难她，只是再难回到从前了。都听母亲安排。孩子，你真是太懂事了。哥哥，妹妹，要不我也叫你穗穗吧？都可以，哥哥怎么顺口怎么来。好，那就叫穗穗吧，这个名字真好，岁岁平安。那日在白喜园，我帮着程雪云欺负你，你没有生气吧？看他这个紧张的样子，该不会以为我这么记仇吧？哥哥又没做错什么，我为什么要生气？而且当时你也不知道我们是亲兄妹啊，你也没有帮着程雪云胡作非为，哥哥处理得很好。真的？自然是真的。当时我见你就觉得你很亲切，你和母亲年轻的时候长得太像了，我回去以后还和母亲提过一嘴，但没想到命运就是这么神奇，我们这一家人兜兜转转还是团聚了。以后我们一定好好补偿你，这些年你在外面受苦了，你想要什么一定和哥哥说，哥哥会想尽办法给你找来。那我要天上的星星月亮，哥哥也会给我去摘吗？这个怕是有点困难。好了，不逗你了，哥哥。我听母亲说，她为你的亲事无比犯愁，不如你早日遂了母亲的愿。闲时，江穗听江氏抱怨了几次，说是哥哥都已经过了及冠之年了，还是对自己的婚事不上心，他为此十分的焦急。给他相看了许多的世家千金，他都没看上。程墨阳是武士出来的，他在城防营有官职，比较清闲。别看他一副翩翩君子、温润如玉的模样，估计都以为他走的是文士之路，实则不然。他武功高强，温润的外表之下是热烈的侠义之心。要不是宣平侯府只有他这一个世子，他早就仗剑走天涯去了。成亲是大事，需双方看对眼才行。父母之命，媒妁之言，最多相敬如宾，却难以举案齐眉。除非互相喜欢，日后的日子才会好过。就像是父亲与母亲一样，情投意合，才能一路走来都如此恩爱两不疑。哥哥说的对，那祝哥哥早日找到真命天女，得偿所愿。江穗也不知道自己未来的嫂子会是谁，反正她觉得嫁到宣平侯府来，肯定是来过好日子的。未来的公婆都很好说话，她这个小姑子呢，也已经外嫁，而且她也不是找事的主。那就借穗穗吉言了。两人在外面的对话，被房里的江氏听了个真真切切，看着兄妹俩感情这么好，她也就放心了。好你个贱丫头，自己在外面过好日子，把老娘弄进这里当奴隶，日日在那暗无天日的地方做浆洗的活，
白养了你这几十年，你会遭报应的。大胆贱奴，好生没规矩，跪下！来自主人家的压迫感吓得陈金花立马就跪下了，战战兢兢的。岁岁，这就是你那养母？是，她就是陈金花，我的养母。陈金花已经过够了如今的生活，她能感觉得到江穗现在越来越出息了，自己的女儿又不要自己了，她这辈子能依靠的只有江穗了。江穗啊，我知道错了，我已经不该那么对你，我是真的知道错了。你让我离开这里好不好？我不想再当奴隶了。我以前虽然对你不好，可是我再怎么说也还是把你给养大了。如果没有我，你也不可能嫁给萧河川，过上现在这样的富贵日子，不是？你大人不计小人过，就原谅我吧，让我恢复良民的身份。我保证，我以后再也不会来烦你了。我一定走得远远的，行不行啊？说着，陈金花开始磕头，眼泪也流了出来。江穗不要太了解他了，他就是在为了自己争取利益，想要早点离开这里而已。实际上，他压根儿心里就没有真心悔过。侯夫人，嫂嫂，要不这样吧，我给陈氏安排其他的事情做，以后不需要他再继续做江喜的活了。但他已经入了奴籍，这么大年纪了，去了别的地方也不一定能生存得下来，索性就留在我陆府。反正像他这般蛇蝎心肠的人，将来出来了，指不定还要祸害别人。如果嫂嫂和侯夫人信得过的话，以后自有我看着他。那就有劳陆公子了。侯夫人言重了，您是嫂嫂的亲生母亲，萧兄和嫂嫂平日里对我也有诸多照料，陆瑶铭记于心，不过是举手之劳罢了，能为二位分忧是我的荣幸。是啊，侯夫人，阿瑶说的对，承蒙萧状元不弃，愿意带着我们家陆瑶一块读书，否则以他的天资，又怎么会这么快达到今日的成就呢？陆夫人也跟着搭腔，他儿子他自己知道，就是个读死书的，如果没有萧鹤川指点，别说入京了，就是秋闱也难以通过。侯夫人亲生母女，萧状元，跪在那里的陈金花一听，这对话中的元素太多了，她一时间有点懵。你是他的亲生母亲，你是侯府的夫人。没错，我已经找到了亲生父母了，便是京都宣平侯府的侯爷和侯夫人。你们说的萧状元，可是萧鹤川？是啊，那除了萧兄有这个本事，还有哪个姓萧的有这个本事，能一举便考中状元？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这不可能，一定是弄错了。陈金花一个人碎碎念着，她后悔了。如果早知道江穗这死丫头有这么好的身世，她就该对她好一点，不然现在凭着自己将她养大成人的恩情，如今也能过上好日子了。还有萧鹤川，早知道他以后能恢复正常，并且考上状元，那他无论如何也要把自己的女儿嫁给他。那如今自己就是状元郎的岳母了。越想陈金花就越气，越气他就越不甘心，他接受不了，突然两眼一翻便晕了过去。江氏也已经瞧过了陈金花，落差感太大，他不知道要怎么说才好。陈金花有功有过，但是过大于功，如今这样的生活对他而言是最好的结局。萧家父子5人时隔3年又一次回到了仙鹤村，这里已然大变样。因为经历过一次地震，人口减少了许多，这里被官府重修过，都是一些崭新的房子。萧父这一趟回来不仅仅是来扫墓祭祖的，也想好好的长长脸。他给乡亲们带了很多礼物，吃的喝的用的应有尽有。众人将他围在中间，听他说去了冀州的故事。这一次返乡啊，就是带着孩子们回来祭祖的，感谢老祖宗的庇佑，我儿鹤川考上了状元，皇上亲封他为翰林院从6品编撰，再过一段时间就要去京都上任了。老萧家是真的飞黄腾达了，自此摆脱了泥腿子出身，而是成为了书香门第士大夫之家，再也不是他们这些布衣百姓能比肩的了。但是怎么说，萧鹤川也是仙鹤村土生土长的，除了他这么个人物，说出去也倍有面子了。鹤川啊，叔叔婶子们可是看着你长大的，以前你还吃过我家鸡蛋呢。
对呀，我还经常帮你娘抱你呢。你们家这几个兄弟啊，隔的年岁又小，那时候啊，正是皮的时候。你娘啊，招呼都招呼不过来，还是我帮忙带的呢。你现在飞黄腾达了，以后可不能忘了咱们这些乡亲们啊！以后有什么好事，你可得优先想着咱们哦。萧河川被他们围得水泄不通的，再看看自家父亲那个扬眉吐气的笑，他有些无奈。这是自然，此次衣锦还乡，我娘还有嫂嫂们都没跟着回来，理应是要招待一下乡亲们，喊大家伙一块吃个饭的。赵婶子，您的饭菜做得很好，这些银子你拿着，劳烦您叫上村里的婶婶们一起，去买些好酒好菜，张罗几桌，大家伙好好热闹热闹。萧河川拿出1袋银子，少说也有50两，这对于仙鹤村的这些村民们来说，已经是一笔巨款了。众人看着这包银子，满眼放光。哎呀，这也太多了，张了几桌饭菜，哪用得了这么多银子？不多，剩下的就当是婶子们的辛苦费。等的就是他这句话，一瞬间，婶子们笑得脸上全是褶子。50两单看很多，但是分下去就没多少了。不过萧河川很会做人，至少他还愿意出点钱，让他们占占便宜。婶子们立刻便组织了起来，买菜的买菜，准备锅碗瓢盆的准备锅碗瓢盆，还有桌椅板凳、大口锅。萧父则是带着儿子们去村长家拜访。据村民们说，老村长还在，只是这2年身子不太硬朗了，时常要卧床休养，离不开汤药。好啊好啊，我就知道我没看错这孩子，没想到我们这小地方还真能出个人中龙凤，也不枉我当年替你改了这么大气的一个名字呀。是的，萧鹤川的名字是老村长起的，当时还有人说这个名字起得太有分量了，怕他福薄撑不起来。然而他却在一天天的长大中，向所有人都证明了自己能撑起这个名字。虽然过程有些曲折坎坷，但好在结果是好的。老村长听说他一回来就犒劳了父老乡亲们，连连对他竖起大拇指。江穗这几天一直带着自己的哥哥还有父亲母亲在冀州游玩。另外江穗还有一个打算，碍于方庙这边还有独特的身份，不可能一直把他留在杯墨亭，那样不现实，所以得重新培养一个掌事人。看了一圈，只有一个人合适，那人便是冉秋。可是夫人，奴婢是专门伺候您的呀。冉秋，你要相信自己可以。之后我长久都在京都，冀州这边的生意需要找信得过的人打理。实话告诉你，方妙还有其他的身份，他不可能一直留在杯墨亭。但是这话你不能现在就告诉他。我选你也是因为我信任你的能力，你不必再推辞了。希望你别辜负我对你的厚望。冉秋谢过夫人再造之恩，一定不会辜负夫人对我的厚望。好好干，以后争取做自己的主人，独当一面。萧鹤川回来以后也没休息2日，就收拾行囊准备出发京都了。2个月的假期转眼只剩下半个多月，得赶紧回京都上任了。此行回京都，萧鹤川带上了柳怀风一起。江穗知道他，也相信以后在萧鹤川的带领下，柳怀风一定能走上正道。鹤川呐，穗穗，这一去京都，下次再回来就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了。你们可得经常写信回来报平安呐。放心吧娘，家书每月2封，到时候你可别嫌我们这里墨迹啰嗦。哎呦，怎么会？我高兴还来不及呢。哎，不过你小子，我可提前告诉你啊，你要是敢欺负穗穗，被我知道了，我千里之外也要跑到京都去，把你小子的腿给打断，听见没？放心吧娘，我哪敢呢？岳父岳母还有大舅子都在京都看着呢，就是给我100个胆子我也不敢呢。还有就是等过2年儿子升迁了，在京都站稳了脚跟，就把您和爹接去京都过好日子。您不是说您也想当当老太君吗？哎呀，你这死孩子，胡说什么呢？你娘我不要面子的。亲家母，我可真佩服你，拉扯这么多孩子长大，还个个都培养得这么好。穗穗和我说，你一个人撑起全家的一片天。女子本弱，为母则刚，果然说的没错。同你比起来啊，我真是惭愧，吃不得一点苦。我应该向您看齐。您也放心，
我会把贺川当成自己的儿子看待。在京都，我们宣平侯府就是他的第二个家，是他的底气和靠山。哎，有您这些话，我还有什么不放心的？多谢你了，以后2个孩子就有劳您费心了，我这厢有礼了。不再墨迹，一行人浩浩荡荡的上路，看着冀州城门口越来越远。此刻，贺连横站在城楼上，看着他们一行人远去，手里的折扇不断地拍打着手心。他心想，萧鹤川此人不当敌人的话，还是挺顺眼的，至少他没有阻止自己和方妙接触，看来那天自己说的话起了作用。反观此刻的叶府，叶舒自从叶从文入狱，如心和如月离开他以后，他便过上了被下人苛待的日子。没人伺候他日常换洗排泄，每天送来的饭菜也很敷衍。那些来送饭菜的下人们一个个都捏着鼻子，嫌弃的不行。他本来就有花柳病，又没有找人医治，再加上卫生保持不得当，已经开始严重恶化感染。等待叶舒的只有死亡，他烂在叶家也不会有人管他了。随着病情的恶化，他的情况也越来越糟糕，最终死在了花柳病的摧残之下。叶从文马上就要出狱了，府中的下人们这一日去给叶舒送饭，准备给他收拾收拾。毕竟真的等叶从文回来，看见他女儿这个样子，恐怕是要降罪的。不好了，出事了！大小姐死了！这个时候，骆明却出现了。他作为叶家从前的姑爷，他一来，下人们围他马首是瞻，让他想办法救救他们。这样吧，我给你们出个主意，等到叶从文回来，你们也好有个交代。骆明已经想到了帮他们瞒天过海的方法。当天晚上，叶舒所居住的院子便起了一场大火。因为是夜深人静，府中的下人们发现晚了，火势得不到控制，抢救已经来不及了。大小姐活生生的被烧死在了院子里。因为大小姐身边伺候的2个婢女都走了，所以晚上没有人帮大小姐守夜。大小姐不慎打翻了烛台，酿成了悲剧。事后立马通知了官府前来检验现场，叶舒已然烧成了一具焦尸。仵作验尸以后，并没有发现哪里不对劲，判定为意外失火导致死亡。3月期满，叶从文从狱中出来，已经和当初进去的模样形成了鲜明的反差。他回到府中，府中还挂着白绸，叶舒的丧事才过去不久。叶从文抱着女儿的骨灰，踉踉跄跄的来到祠堂，扑通一下跪倒在亡妻的牌位前，痛哭流涕。是他有负亡妻的嘱托，没有把女儿给照顾好，但如今说这些，一切都晚了。府里的人没敢告诉他，现在白云书院已经隶属于朝廷管辖，如今的院长是仲云先生，而叶从文因为德行有亏，已经被白云书院除名了，以后不允许再育人子弟。当叶从文再次来到白云书院的时候，书院门口围满了衙门的士兵，以维持书院的秩序。你就是叶从文呐？难道你还不知道你已经被白云书院除名了吗？现在白云书院是官家的产业了，如今的院长由德高望重的仲云先生担任。至于你，德行有亏，连自己女儿都教育不好，也无法严于律己，你配为人师吗？赶紧走吧，别脏了这地界。不可能，不可能！你们肯定是在和我开玩笑吧？我可是院长，我手底下可是培养出了状元郎的，冀州多少年没有状元郎，都是我的功劳。你们不能因为那些风言风语就否定我一切的努力，不可以！哼，咱们冀州出了个状元郎，和你有什么关系啊？那都是仲云先生的功劳，状元郎是他座下的学生，你算个什么东西啊？也敢随便攀附？去！现在白云书院和你没半毛钱的关系，劝你不要闹事，否则我上报给刺史大人治你的罪。士兵们对叶从文进行驱赶，不让他靠近白云书院。他不相信，他要找人评理，于是跑到了刺史府去告状。结果刺史大人根本不想见他，而是让人告诉他，一切都是朝廷的决策，只得服从。如果执意反抗，后果自负。叶从文遭受了这一连串的打击，失去了所有在意的人和物，还有他最在意的名声。他实在是接受不了，变得癫狂不已。
时而崩溃大哭，时而崩溃大笑。不久后，街上便出现了一个披头散发的老疯子。搞定！希望你早日穿上大红仙鹤袍。3品以上的官员才能穿大红色绣仙鹤的官袍，萧鹤川是从6品，他的官服是深蓝色的。好，为父一定努力攀登，到时候给你争个诰命夫人当当。江穗心想，这个可以有啊，诰命夫人听着就神气。过一会儿，江穗得去趟宣平侯府，母亲说有事和他说，然而他不知道他们是给自己准备了一份大礼呢。到了宣平侯府，前厅院子里摆了好多口红木箱子。哥哥，你这是要去下聘吗？哪家的姑娘？穗穗，你可真会开玩笑，这些都是父亲母亲给你准备的，要补给你的嫁妆。给我的？这么多？对啊，宣平侯府积攒了几代人的财富，这些都不算什么。你放心，我的那份母亲给我留着呢。不过如果妹妹不嫌弃的话，把我的那份也给你吧。啊，不，你的还是留着娶媳妇儿吧。没事，我可以自己挣。那得挣多久啊？太少了，怕未来嫂子不肯嫁你。那不怕，如若她看中的只是我的钱，而不是我这个人，那我娶她回来做甚？但她若是真心实意对我，该她的，我一分一厘都不会少她的。程墨阳的3观果然端正，无可挑剔。兄妹2个正说笑着，江氏和宣平侯便来了。穗穗，快过来，父亲和母亲有东西要给你。跟随2人进入正厅，江氏便拿出一个木盒子，沉甸甸的。穗穗，这是我和你父亲清点了一下侯府的产业，专门给你匀出来的一份嫁妆。不能亲自看着你出嫁，已是人生之遗憾。但是如今你回到了我们身边，该给你准备的，我们还是给你准备好了。外面那些箱子里都是从库房给你挑选的金银珠宝，还有一些绫罗绸缎、值钱的摆件什么的。这里面装的则是田铺地契。你父亲在郊外有一片上百亩的果园，年产新鲜瓜果上万斤，如今也都转到你的名下，作为你在京都的依仗。看着这满满一盒子的地契，厚厚的一沓，江穗有种发财了的感觉。这不是妥妥的小富婆一名了吗？穗穗啊，你吃苦了，这些都是你的，整个宣平侯府都是你的。你还想要什么？尽管跟父亲说，父亲想尽一切办法替你去寻。够了，父亲母亲，这些已经够多了，女儿没什么想要的了。江穗连忙摆手，他心里琢磨着要不要给原主的灵魂多烧点纸钱，毕竟现在他代替他享受着这泼天的富贵，还有来之不易的亲情。去看看吧，一会儿让人帮你送到状元府。我已经和你爹看好日子了，7日后准备一场宴会，我们会向整个京都的世家们发帖，邀请他们来参加我们的任女宴。都听父亲母亲安排。只是程雪云那边，那里不需要你操心，你只管好好的准备着，7日后把自己打扮得漂漂亮亮的，然后接受全京都的人对你的祝福即可。对于程雪云，宣平侯夫妇自有决断，总之不可能接受她继续成为宣平侯府的嫡女，但是念在她是宣平侯血脉的份上，会尽早给她安排一桩合适的婚事，哪怕是低价远嫁也行，反正是不可能让她继续留在宣平侯府的。府中的小厮侍卫齐齐出动，才把这些嫁妆箱子全部抬去了状元府。状元府的库房都快要放不下了，除去这些能看得见的，额外还有10万两白银，用银票的方式给的江穗。她现在就是名副其实的小富婆一枚了。江氏一直觉得状元府太小了，于是让江穗搬去他给他的产业中，随便一处宅子都比状元府宽敞得多。但是江穗拒绝了，毕竟他们就2口子，没必要住那么大。再说了，状元府是圣上御赐的，现在萧鹤川也就是个从6品的官而已，把家事搞得太大，容易被人猜忌，还是低调一点的好。夏婉宁听说他从冀州回来了，找了人来请他去巡王府叙旧。江穗到巡王府的时候，正好碰上贺连景下朝回来，萧鹤川也和他在一起。就知道婉宁把你也接过来了，今天我们4个坐下来好好吃顿饭，顺便恭喜你找回了亲生父母。贺连景对江穗是很客气的，
因为他把萧鹤川当作知己好友，不然以他的性格，对什么人都是冷冰冰的。再次见到夏婉宁，他已经梳起了妇人发髻，但是那张绝美的容颜相比起往日更加的熠熠生辉了。岁岁，你终于回来了，我终于能有个长久的伴儿陪着我玩了。我也想你啊，2个月不见，你又变美了。啊，贺连景派去塞外的罗刹国打听消息的人回来了，顺便从那里给我带回了许多罗刹国女人们用的香膏。罗刹国是女帝政权，在他们那里女性地位很高，我那里还有很多的，你都拿去，顺便也分一些给宣嫔好夫人。贺连景这边派去罗刹国打听消息的人回来了，带回了好消息，也带回了坏消息。好消息是，打听到罗刹国女帝有一个失踪在外的王女，一直没有放弃寻找。坏消息是，罗刹国准备对大庆发兵攻打，已经在备战，估计就这2年了。罗刹国国力强盛，善骑射，是马背上的国家。他们的臣民身体素质强健，男性基本上身高都在1.75米以上，很少有矮小的。真要是打起仗来，大庆会比较吃力。最关键的是，罗刹国有一种很恐怖的武器——火铳，可谓近战无敌。现在萧鹤川给贺连景准备了一个很大的筹码，只要利用好了，那贺连景以后的太子之位会稳如磐石。但不确定的因素就在于贺连衡，他也是重生回来的。他虽然现在看着是在摆烂，却也不敢排除他哪天又突然来劲了，又想争储了。现在贺连衡和方妙打得火热，萧鹤川在想，自己放任不管，到底是不是正确的决定了。还没有到饭点，贺连景先和萧鹤川去了房间里面议事，夏婉宁则是带着江穗在王府里转悠。郊外，程墨阳特意来了一趟庄子，他今日过来并不是来关心程雪云的，而是来通知他一些事情。哥哥，你终于来看我了。别闹，就站在那儿说。哥哥，你为什么现在对我这么冷淡？是我做错了什么吗？你难道不知道自己做错了什么？关于养羊粉的事情，我真的知道错了。哥哥，你带我回家好不好？我想父亲母亲了，我以后一定会乖乖听话的。你暂时还不能回去。为什么？我发誓我会听话的，我不会再惹父亲母亲生气了。7日后，父亲母亲便会对外宣布朕回岁岁，她以后便是宣平侯府唯一的嫡女，届时家里会来很多宾客。你现在回去不合适。唯一的嫡女？她是唯一的嫡女，那我呢？你是侧室季柔所出，这些年你已经代替岁岁当了18年的嫡女，是时候把这个位置还给她了。我今日来，也是来告诉你当年的真相的。真相？什么真相？和我有关系吗？我也是父亲的女儿啊！我在母亲膝下18年，我早已经将她当作亲生母亲。难道就因为江穗回来了，我和母亲的那些母女情分就全部作废了吗？还有哥哥你，也要因为他一回来就不要我这个妹妹了吗？这么多年在你身边的是我呀，却比不上他一个刚回来才几个月的。程雪云大声地喊着，情绪很是激动，但是任凭他怎么激动，程墨阳也无动于衷。你娘为了让你被重视，过上好日子，设计了这么大一出戏，差点害死了我亲生的妹妹。还好岁岁的命大，缓过一口气来，不然我们怕是一辈子都不会知道她受的委屈。但是岁岁也不和你计较，也不和你争风吃醋，反倒是你丝毫没有愧疚，还总是把她当成眼中钉肉中刺。你应该感到知足了。如果你不做出那些事，父亲母亲也不会对你这么失望。可是这些都是他季柔的错，和我有什么关系？我当年只是个孩子而已，我懂什么？他已经死了，他犯下的错难道要我来偿还吗？我现在终于知道为什么你的性子会这么恶劣且无情了。他们说的果然没错，什么样母亲才会生出什么样的孩子。你和季柔是一样的自私自利，狠毒无情。程墨阳如今有些恍惚，他感觉前头这18年都没有发现程雪云是这般的自私自利。没错，我就是自私自利。你们体会不到我的心情，当然会说我是自私自利。江穗他怎么不去死？他为什么要出现？他不是过得挺好的吗？他当年怎么不直接死了算了？程墨阳忍不了了，他脸涨得通红，他直接给了程雪云一巴掌。哥哥，你打我！你不该说出这么恶毒的话来诅咒岁岁的。他并不欠你，
父亲已经在替你挑选良婿，该给你准备的嫁妆也不会少你的。你也到年纪该嫁人了，这段时间就好好留在别院，改改你那臭脾气。不嫁人，我不要嫁人，我不要嫁给我不喜欢的人。哥哥，我错了，求求你和父亲说说，我的婚事我想自己做主。宣平侯肯定不会在京都给他选夫婿了，因为程雪云的名声已经在那里了，谁都不敢要，所以只能给他选远离京都的。就算是以庶女的身份，别人看在宣平侯府的份上，也不敢苛待她，还得捧着她，这便是下嫁的好处。但是以程雪云的心性，一般的男人他是瞧不上的，他自己没什么本事，也没什么特别的地方，却眼高于顶。而宣平侯这边也已经让人撤掉了他母亲在祠堂的牌位，甚至在寺庙供奉的牌位也被除去了，没有将程雪云逐出族谱，也是惦念着家丑不可外扬的原则。先回院子里梳洗一番，今日这场合你别胡闹。父亲母亲，您二位自诩高风亮节，对待子女一视同仁，但如今却是搞起了区别对待。我虽然不是母亲亲生，但好歹是父亲的血脉，身上流淌着整个城市的血。你们为了衬托他，便将我关到郊外别院，抛诸脑后，却在府中大肆宴请宾客，不让我出现。请问，这就是父亲母亲所谓的一视同仁吗？关你在别院是为了让你反省，你因为嫉妒欲向姊妹投毒，结果却害到自己。我和你父亲也只是将你送去别院思过，怎么到你嘴里就成了我们偏心了？姜氏这么说，围观的人瞬间议论纷纷。哎呦，没想到啊，这程雪云居然这么狠毒，因为嫉妒就对湘君投毒，若是闹出了人命，可怎生是好？这也的确是像他的作风啊，估计是真正的嫡女回来了，他的地位受到威胁，就想将程湘君除之后快吧。呸，真不要脸！他占了人家的尊贵宠爱这么多年，还不知道满足，反而还心生怨毒。哎，如果我是侯爷和侯夫人，断不会这么轻易放了他。他倒好，还有理了。真是家门不幸，侯爷和侯夫人一向美名在外，偏偏出了他这么个另类，丢了人还不自知。程雪云听着周围人的议论，脸色白了又青，青了又白。他本就是个没脑子的，还以为自己多聪明，一番话把自己说澎湃了还。你还想闹到什么时候？还嫌不够丢人吗？程雪云自知现在的场面于自己不易，所以就想先溜，但是夏婉宁可不会轻易放过他。唉，可怜我们的岁岁，从小便在外面过苦日子，这深宅之中的算计尔虞我诈，让人防不胜防。他在刚出生就被人设计抛弃，对谁最有利不言而喻。唉，可叫某些人捡了天大的便宜，不知反省己身，毫无愧疚也就算了，还觉得理所应当。我若是你，便应该好好弥补，维系好与家人兄妹的情分，才是最好的出路，而不是妒性大发。夏万宁虽然没有明说，但是这些话也足够令人深思了。众人看着程雪云的眼神越来越怪异，最后程雪云落荒而逃。算了，不管了，既然回到了侯府，总比继续留在别院好，总不能再强行将我送走了。大不了到时候一哭二闹三上吊，演苦肉计就完了。他跑回了院子里，发现自己的丫鬟都被留在了庄子的别院，都没人使唤，当场他便崩溃了，坐在地上大哭起来。傍晚宾客散尽，众人也是吃了瓜回去。到明天京都只怕是会盛行一件流言，那就是关于真正的宣平侯嫡女当年到底是怎么会被丢弃的，各种版本都有，而且都和程雪云扯不开。宣平侯已经挑选了几个合适的人选，让程雪云自己选未来夫婿。父亲，您找女儿过来有何事？你也已经过了18了，马上就奔着19去了。我呢，替你挑选了几门合适的婚事，都是仪表堂堂、品行俱佳、家世简单清白的人家。你嫁给任何一个都不会受委屈。这里都是画像，你且看看有没有中意的。程雪云一听是给自己择婿，他忍着没反驳，转身去看，的确如父亲所说，这画像看着都是仪表堂堂、风度翩翩。怎么都是一些小官啊，还都不是金官？咱们可是侯府，这不是让我下嫁吗？这怎么能行？让你下嫁也是为你好，婆家看在我宣平侯府的门第上，自然会善待你。你嫁过去，
便直接就是当家主母，没人敢给你脸色瞧，这不好吗？再一个，你在京都做了这么多惊人的事迹，现在哪家公子愿意与你议亲呢？宣平侯说得很直接，把利弊都跟他说清楚，然后让他自己掂量。父亲母亲，女儿想留在京都，日后时常能回来看望孝敬儿了，不想远嫁。可京都并没有适配你的男子可选，唯一有几个也是一听说是你就不乐意了，说你并不是一世一家的女子。就算不嫁京都，这日后的婆家至少也得是3品官员之家，才能配得上咱们侯府的门楣啊。我不与你多言，反正你必须选一个。你都已经18岁了，也到议亲的年纪了，再拖更加不好议亲了。我给你挑的都是有前途的人选，日后他们若是仕途坦荡，升迁也是早晚的事情。靠自己努力，而不是靠家族，这样得来的官位岂不是更有意义？那更能说明能力。父亲，女儿不喜欢他们，看不上他们。你都没相处过，怎么就不喜欢呢？你父亲已经替你打算了这么多，你为何还要挑3拣4呢？你父亲已经同他们通过书信了，过段时间他们来京述职，会同你见上一面，你当面瞧瞧再做打算也不迟。你若是不想嫁人，那就去慈恩寺当姑子，或者在别院待一辈子，你自己选吧。江穗和萧鹤川就是秉承着看热闹的态度，完全不参与程雪云的事儿。宣平侯府想怎么安排他都行，只要程雪云不在自己面前作妖。程雪云被放了最后的通牒，急得团团转。这3个选择，他哪个都不想选。他要嫁就要嫁人中龙凤，他要留在京都证明自己。反正他就是不想让江穗好过，至少也不能比他好过。回到院子以后，程雪云怎么想都觉得不甘心。他想到萧鹤川的身姿样貌还有才华，脸上浮现出一丝红晕，托着腮一脸向往的样子。只有这样的男子才是我程雪云想要的。江穗他凭什么？他凭什么啥都是最好的？程雪云在想，如果他要是和萧鹤川发生点什么，江穗的脸色得有多精彩。想到这个，程雪云就觉得开心，就算是以后只能做小那也没关系，只要能留在京都膈应江穗就行。再一个，她宁愿嫁给精彩绝艳的人做小，也不愿意嫁给平庸之辈为妻，一辈子看不到出路。做小也没事，会争不就行了？程雪云的心里已经完全扭曲了，她本就对萧鹤川一见倾心，她就想嫁他这样的男子。现在留给她的时间已经不多了，她必须要做出点行动才行。于是她叫来自己的心腹丫鬟，开始筹谋。这程雪云致力于在众人的雷区蹦跶，作死啊！这段时间，萧鹤川每天早上跟着岳父一起上下朝，下午一起在书房议事，谈下笔墨人生，有时候又和大舅子一起探讨一下武艺。他的武功当然是不如程墨阳的，毕竟程墨阳是武士出身，两人也就是点到为止，能过上几招。如今天气炎热，萧鹤川每和程墨阳切磋完，必定要来一碗清凉解暑的酸梅饮。今日也是如此，只不过今日来送酸梅饮的丫鬟有点眼生，而且今天送的比较早。世子、姑爷，二小姐让我来给2位送解暑的酸梅饮。听说是江穗让人送来的，萧鹤川和程墨阳都没有犹豫，直接喝了下去。兄长，天气炎热，注意防暑。我先回去换洗了，一会儿岳父大人还找我书房议事，便不多作陪了。走着走着，萧鹤川突然感觉身上有些明显的变化，他身上还有脸上开始发烫，一颗心变得燥热无比。很快他便感觉自己意识有些不清楚了，他甩了甩头，感觉眼前的路都是歪歪扭扭的。这个时候，2个丫鬟顺势将萧鹤川拉到了一个房间，程雪云已经在里面等着了，他还特意打扮了一番。萧鹤川觉得全身软绵绵的，现在满脑子想的都是江穗，他奋力保持着一份清醒，知道自己是遭人算计了。他想起来腰间系着一个香包，里面的香料是特制的，是他在冀州的时候让苏燕青替他配置的。这香包在中了迷药和迷烟的时候拿出来闻一闻，可以尽量让人保持清醒。不知道这香包对于媚药有没有效果？萧鹤川强忍着不适，一把扯下香囊，放在鼻子边，狠狠地吸了一口，感觉到眼神得到片刻的清明。
丫鬟已经将门带上，然后守在了外面，按照小姐的吩咐，一会儿听见动静以后，就立马去禀报侯爷和侯夫人。萧郎，你可知我心中最中意的人是你呀？这一巴掌的力度可不轻，程雪云直接被一巴掌掀翻在地上。滚！外面的丫鬟听到自家小姐的惊呼声，本来精神就高度紧张，以为是成了，便匆匆忙忙跑去叫侯爷和侯夫人去了。萧河川双眼猩红，他弯下腰，一把掐住了程雪云的脖子。程雪云，你不该打我的主意的。程雪云喘不上气来，感觉死亡离自己越来越近。我警告你，你下次再敢打我的主意，我一定会杀了你。听清楚了没有？程雪云已经吓得眼泪汪汪了，浑身发着抖。萧河川松开了手，程雪云便捂着自己的脖子，开始疯狂的咳嗽。萧河川一脚把门踹开，一直用香囊捂着自己的鼻子，保持清醒，跌跌撞撞的往梧桐院跑。你怎么了？你们俩去院门口守着，别让人来打扰。秋水伊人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但是姑爷都这么说了，两人只好俯身退下，乖乖的去院门口守着。紧接着，萧河川便不由分说的将江穗大横抱起，大步流星的朝着寝房而去。你被人下药了？萧河川只是闷闷的应了一声，然后便埋首在他颈间。至于事情的起始，只能等他身上的药效发挥掉以后再说了。1个时辰以后，江穗感觉自己的骨头都要散架了。而程雪云这边，丫鬟们请来了侯爷和侯夫人，刚到厢房就看到准备要逃走的程雪云。程墨阳也闻声赶来。你这是？我刚刚不小心摔了一跤。可是你身边的丫鬟说姑爷在欺负你。江氏眯着眼睛，因为刚刚这2个丫鬟慌慌张张的跑过来，说姑爷欲对大小姐行不轨之事。当时夫妻俩便感到不可思议，怎么可能呢？女婿可不像会干出这种事的人，但他们还是要过来一探究竟。结果一来便看见程雪云这副模样。都是他们胡说的，没有的事。程雪云十分心虚，一直挡着自己的脸和脖子。江氏感到奇怪，便伸手去拉他，程雪云死死地捂着。江氏竟然还拗不过他，便眼神示意下人帮忙。你说这是不小心摔的，怎么可能？你们的主子到底在耍什么花样？你们俩给我如实招来，胆敢胡言乱语，本世子便将你们发卖出去。2个丫鬟吓得扑通一声便跪在地上，哆哆嗦嗦的把程雪云做过的事情全都交代了出来。逆女，我看你也不需要嫁人了，嫁到别人家也只会扰得人家鸡犬不宁，连带着也会祸及我宣平侯府的名声。既然你如此不知廉耻，不知自爱，那便从今日起就将你送去贞节堂进修，你余生便待在贞节堂，好好洗洗自身上的污浊之气吧。我不去贞节堂，我和他什么都没有发生，我还是清白之身。父亲，我不去贞节堂。但你的心已经脏了，已经不再适合留在侯府，也不适合为人妻为人母，所以贞节堂才是你这辈子最终的归宿。我心意已决，动手。他叫来了几个婆子，直接强行将程雪云绑了起来，嘴里塞上棉布，五花大绑的送去了贞节堂。没有了程雪云的捣乱和碍眼，这日子就过得舒心了。但是宣平侯还是为了家族脸面，费了不少心思，伪造出了一场将程雪云远嫁的场面，没有大肆操办，给他出示了66台嫁妆，但里面都是空箱子，都只是表面功夫罢了。萧鹤川这边才上任1个月，便已经完全可以胜任自己的工作。每次他叫皇子们议事，或者是给皇子们出考验的时候，萧鹤川基本上都在圣上左右。每当皇子们离开上书房，圣上便会询问他，刚刚哪个皇子的策论和辩论比较好。萧鹤川也是有什么就说什么，一视同仁，就事而论。他这种谁都不偏袒的态度，让圣上很满意。坊间传闻他与荀王走得近，荀王妃和他的妻子又是闺中密友，但他也并没有因此偏袒荀王，替他说话。圣上在这4个儿子里最满意的就是贺连景。贺连衡已经好几个月不见人影了，圣上都快忘了自己还有个皇长子了。圣上这些举动是在替以后的国君培养一个强大的臂膀。
这个人要足够年轻，足够优秀，足够有政治能力，德行也要经得起考验。鉴于萧鹤川近来的表现，在9月皇家围猎上，圣上特意给了萧鹤川一个名额，让他伴驾。以往只有3品以上的官员才有参加皇家围猎的资格，但现在萧鹤川只有从6品，可见圣上对他有多看重。时隔2个月，江穗发现自己越发的慵懒起来。他这个月没有来癸水，于是他猜测自己应该是有孕了。算起来，嫁给萧鹤川已经是第4年了，自己也已经过了18岁，是该给他生个孩子了。他心心念念的女儿，怕是已经悄无声息的到来了。江穗叫来了娄医女替自己诊脉，经过一番诊断过后，确实如他所料，自己怀孕了，已经1个多月。恭喜夫人，贺喜夫人！一人赏20两银子，府中下人这个月的月银每人加2两。江穗现在就是不差钱儿。这个消息一放出来，全府上下都欢呼了起来，做起事来也更加的卖力和仔细。状元府有江氏推荐过来的一个管家打理，府中的秩序维持得很好，下人们之间没有那些乱七八糟的勾心斗角，气氛都保持得很和谐。主要还得是主子们好说话，对待下人也大方，赏罚分明。这个消息江穗打算等晚上萧鹤川回来就告诉他，让他好好的高兴一下。江穗没想到江氏的消息居然这么灵通，这才多一会儿他就已经上门来了。母亲，您这是？这些都是给你准备的孕期要用到的滋补之物，这前3个月尤为重要，要把胎坐稳，需要特别细心才可。这位是方嬷嬷，她最擅长的便是照顾有孕之人，十分细致周到，也靠得住。以后啊，她便跟着你，专门负责你孕期的饮食还有调养。她有一套自己的食谱，可以让孕期的妇人既能尽力保持身形不过度肥胖，还能保证胎儿在母体有足够的补给。谢谢母亲替女儿打算。秋水，快带方嬷嬷去安置。是，夫人。行了，别在日头下站着了，快进去坐着说吧。穗穗，马上就是3年1度的皇家围猎，这次圣上特意恩准妹夫伴驾，你作为家眷是可以跟着一块儿去的。但如今你已经有孕，围场怕是去不了了。江穗想到电视剧里面演的那种皇家围猎，向来场面十分浩大，而且书中也写过一次，描写的特别有画面感，他就也很想见识一下，看看古代的世面。现在好了，好消息是他赶上围猎了，坏消息是怀孕了，去不了。江穗眉头一皱，江氏立马瞪了程墨阳一眼，示意他别乱说话，惹得妹妹不开心了。啊，这围猎3年1次，这次参加不了，还有下次。相信3年之后，以妹夫的才能，已然不需要圣上特许了。我知道哥哥，只是有些失落而已，并没有不高兴。那这次围猎哥哥会去吗？当然，我是城防营参将，又是武士一甲，皇家围猎，圣上需要众多高手在旁护驾。这次围猎我是必须要去的，到时候哥哥给你打野味回来吃。皇家围猎场的猎物那可是十分肥美的。真好，说不定这次围猎场众多名媛千金，哥哥一不小心就碰上了自己的真命天女了也说不准。对呀，说不定这回围猎还真能给我找个未来的儿媳妇回来，那我可真是太高兴了。这次围猎我就不去了，在京都陪着你，到时候给这个臭小子准备几身像样的行头，也叫那些闺秀们都注意注意他才是。母亲，就哥哥这相貌还有气度，压根就不需要装扮得多精致，他往那儿一站，那些闺秀们的目光自然就会追随他而去。您该担心的是您的儿子不给人家机会。程墨阳的颜值那是没得挑的，他在京都也是镀了金，妥妥的金龟婿一枚，就看谁家能钓到了。母女俩把程墨阳说得脸通红，他尴尬的咳嗽2声。母亲，妹妹，我这是去当差的，又不是专门去挑选媳妇儿的，你们就别打趣我了。母女2人皆被他给逗笑。江氏在状元府陪伴江穗到了傍晚才回去，他前脚刚走，萧鹤川后脚就回来了。他正准备把他能去围猎场伴驾的事情告诉江穗，让这个喜欢凑热闹的小丫头高兴高兴，结果一踏进家门就感觉这氛围有些不同，下人们一看见他便笑呵呵地对他道喜。恭喜主君。萧鹤川也不知道他们在恭喜自己什么，问他们，他们也只是笑。穗穗，
这位是？萧河川连官服都还来不及脱，就往他对面一坐。这位是方嬷嬷，她是母亲专门找来照顾我。她最擅长的便是打点孕妇的日常饮食。啊，原来是岳母送来的。那以后，穗穗就劳烦方嬷嬷看过了。不是，她是真没反应过来，还是装的？等等，穗穗，你刚才说她最擅长什么？啊，回主君的话，奴婢最擅长打理制作孕妇孕期的饮食，已经做了20多年了，有自己专门的一本为有孕之人撰写的菜谱。最擅长照顾孕妇，又是岳母，专门找来伺候穗穗的，那说明，穗穗，你有喜了？已经1个多月了。娄姨女说孩子一切都好。萧河川这一刻的激动之情是难以言喻的，他甚至都不知道自己该怎么表达了，只是一个劲儿的傻笑。穗穗，你掐我一下行不行？你没有在做梦，这一切都是真的。穗穗，谢谢你，穗穗，有你是我此生之最幸。和你在一起也是我这一生做过最正确的决定。夫妻俩这般恩爱，也感染着在场的所有人，大家都很羡慕夫人和主君的感情。我得立马给家里去信，告诉爹娘他们你怀孕的消息。娘一直盼望着咱们也能早日有个孩子，如今她也能放心了。在来京都之前，萧母就一直和萧河川说，让他们夫妻俩稳定下来以后，早点要个孩子，这样才算是有了自己的小家。如今萧河川的3个哥哥，还有唯一的一个妹妹，都已经有了自己的小家了，就差他了。晚饭过后，萧河川便在书房点上烛台，给家里写了一封家书。眼看着要不了多久，萧兰兰也即将临盆了。他和穗穗给孩子准备了出生礼物，一对金手镯，还有一个如意金项圈，到时候会跟着这封家书一起到冀州。另外又给家里其他人也都准备了礼物，他从翰林院找了几本不错的书，还有诗集誊抄了下来，准备送给远哥助力他的学业。远哥爱读书，天赋也是不错，希望能对他有所帮助。自从江穗有孕以后，便受到了全家人的关注和呵护，江氏几乎每天都往他这跑，陪着他聊天解闷。他才不管外人怎么看待他，天天往女婿家跑合不合适。他的女儿好不容易才找回来，他就是要陪伴着他。程墨阳呢，也是换着法儿的给他找一些有意思又好玩的东西，吃的喝的，只要是新鲜的新奇的，全往状元府送去。夏婉宁也会时不时来看他，听说他有孕以后也是特别激动，当场便放言以后无论如何也要和他结亲家。他自己的肚子都还没有消息呢，就先打上江穗肚子里宝宝的主意了。因为夏婉宁说，江穗和萧河川的孩子生出来肯定很漂亮，会继承父母优良的基因，这样好的基因，他自然是要近水楼台先得月，先下手为强。江穗如今已经过上了他梦想中那样躺平的生活了，所以他对一切都很满足。7日后，皇家围猎开启。公主殿下，您乃是千金之躯，万不可儿戏。程墨阳跪在地上，微微低着头，目不斜视，十分认真严肃。程世子，你把本宫想得太娇贵了，不过是骑骑马而已，不会怎么样的，你放心，我会差人去告诉父皇一声，如果本宫要是不小心摔了，肯定不会治你的罪的。安乐公主虽然已经17了，但是说话还是有点奶声奶气，有点娃娃音。其实程墨阳也没有见过安乐公主几次，只有时不时在宫宴上远远的见过几次，也没有交流过。他还是头一次听她说话呢，这声音真可爱。于是他忍不住抬头看了一眼公主的尊容，只看了一眼，程墨阳的脸便臊得通红，连忙移开目光，继续看着地上。程世子这是害羞了？臣有罪，不该直视公主尊容，还请公主责罚。无妨，你见了本宫会害羞，说明本宫长得好看，你无罪。再说了，程世子乃是宣平侯府的世子，同样身份尊贵，也无需在本宫面前太过拘谨，不知道的还以为本宫会吃人呢。公主殿下金枝玉叶，臣不敢造次。你这个人哪里都好，就是太死板了。不过这样也挺好的。公主说什么？臣没听清。啊，没什么，反正我不管，本宫必须要骑一段马。
陈世子武功高强，相信定然不会让本宫出事的，对吧？安乐公主当然不会让他听到自己后面说的话，她红着脸看着程墨阳，眼神中带着期许。程墨阳面对他这个眼神，居然有点无法拒绝，于是下意识的点点头。见他答应，安乐公主欢呼雀跃起来。我就知道陈世子最好了，快扶本宫下车。安乐公主朝着一边的婢女伸出手，让她搀扶自己下来。程墨阳还是派人去请示了皇上和皇后娘娘，得到了允许以后，才敢真的让公主上马。上马之前，他先是和公主说了一些注意事项，以免等下出意外。公主殿下，我这马本是烈马，性格十分难驯，当初花了不少心思才将其驯服。他有些认人，为了以防万一，臣先带着您和他熟悉一下，让他先熟悉您的气味，实在不行，臣再替您找匹温顺的马儿过来。不用，我就喜欢你这匹马，白色的真漂亮，一看平时就照料得很好，这毛发油光水滑的。它有名字吗？有的，它叫追云。追云真好听。安乐公主笑得很甜，她在1米8几的程墨阳面前显得十分娇小，两人站在一起便是最萌身高差。她身上香香的，很好闻。程墨阳除了自己的家人以外，还是第一次离一个女子这么近。没想到追云还挺亲她的，对她的碰触并没有表示排斥，还舒服地打了个响鼻。殿下，看来追云很喜欢您呢。感受到了，扶本宫上马吧。安乐已经迫不及待了，他踩在马踏上，双手奋力地抓住马鞍。因为身材娇小，他想上去有点费劲，但是程墨阳又不敢和他有过多的肢体接触。程世子，你帮帮本宫啊，本宫上不去。公主殿下，冒犯了。他揽住安乐的腰，轻轻一提，便顺利地将他带到了马上。一上了马，视野就变得开阔起来。哇，好高啊！程世子，你要牵起马绳哦。殿下放心，臣会保护好您的。见他这么开心，程墨阳也跟着不由自主的开心，脸上带着浅浅的笑意。于是他便在下面耐心地牵着马绳，牵着追云慢慢地走。队伍也差不多开始陆续出发了，还好走得不快，可以让公主慢慢地适应。因为天气太热，没一会儿，安乐公主的额头上便出现了一层细汗。不要，戴上这个，本宫就看不清前面了。拿开。可是殿下，您身子娇贵，肌肤娇嫩，若是这样晒上一会儿，很容易就会晒伤的。本宫又不是泥人，哪有那么夸张？你们这样说，等下程世子更该觉得本宫矫情了。程世子，你说是吧？臣不敢，公主殿下金枝玉叶。好啦，别说了，本宫和你相处短短半日，听得最多的便是这句话。程世子，你真无趣，你平时在家也这般木讷吗？这个就得问臣的家人了，臣也不知道公主所说的哪种样子才叫木讷。程世子，可以让马儿跑起来吗？这当然不行了，可万一要是出了什么事儿，我怎么向圣上和皇后娘娘交代？殿下，您没有骑快马的经验，建议还是先一步一步来，不要操之过急。而且现在队伍这么长，马儿也很难跑起来，关键是说是出了什么意外，没法向皇上和皇后娘娘交代。那好吧。哎，那程世子，到了围猎场以后，可否教我骑马？待到本宫学会以后，一定好好的谢你，可行？殿下信得过臣，愿意让臣教您骑马，是臣的荣幸。等到了围猎场以后，寻一片空旷的空地，臣便教殿下骑马。程世子，你真好，我一定会告诉父皇和母后，让他们重重赏你。安乐一激动，脚不自然的就夹紧了马肚子。追云像是接受到了指令一般，令人措手不及的便加速跑了起来。程墨阳见状，呼吸都紧了起来，顾不得那么多了，他一个飞身上马，从后面拥住了安乐，然后抓紧了马绳，奋力的控制追云。追云，吁！没想到追云却是不受控制，他像是起了玩心一样，就是不想停下来，速度不快不慢的，而且他也没有受了刺激以后会有的横冲直撞，反而会自动避让，就像是故意的一样。公主殿下莫怕，臣一定想办法让追云快点停下。追云，吁！没事的，程世子，我喜欢现在的感觉，能不能不要停下来？天哪，
眼前这位可是公主，可不是一般的女子。公主，您能不看着臣吗？安乐闻言，脸上的表情有一瞬间的呆滞，但是很快他便笑出了声音，转过了头去。他心想，程世子真的是很可爱呢。皇上身边的福公公瞧见了，立马和皇上说了情况。皇上、皇后娘娘，您二位瞧，这马上的可是咱们的安乐公主和宣平侯府的程世子。皇后，你觉得程世子如何？配不配得上咱们的小安乐？宣平侯教子有方，程世子年轻有为，文武双全，才貌出色，在京都颇有美名。瞧着和安乐在一处，倒是和谐。皇后说的对，程世子的确不错，不过今日这场合，此番行径未免太过惹眼了些。福公公，你叫人将他们截停，到了围猎场以后，叫程世子过来问话吧。皇上这是什么意思？他看起来并不想治罪程世子，对他还挺满意的，但又要叫他问话，这到底是要降罪还是不降罪？但眼下我还是先去办事儿吧。福公公找到羽林军统领，传达了圣上的口谕。羽林军统领很快便追上了程墨阳，并截停了他们的马，传达了圣上的旨意。程墨阳从马上跳下来，听见这个事儿，他脸色白了一下，心知自己闯祸了。何统领，这都是本宫逼着程世子这么做的，和他没关系。你能不能带本宫去找父皇和母后，本宫亲自向他们解释。殿下，再有1个时辰就到围猎场了，您先回车架上休息，到了围猎场以后，您再去找皇上也不迟。臣瞧着皇上似乎并未生气，您或许不必太过担忧。他在皇上身边多年，皇上是不是真的生气，他能看得出来。那好吧，程世子，你送本宫回去吧。追云似乎也知道自己犯错了，2只前腿不安地来回踩着，发出低低的呜咽声。程墨阳牵着追云，带着公主回了原来的车架。对不起啊，程世子，是本宫任性连累了你。不过你放心，本宫会和父皇母后解释清楚，不会让他们治你罪。如果他们不依的话，那我就不吃饭。安乐公主才是真的被完全宠爱包裹着长大的呢，她心思单纯善良，像个小孩子一样。公主殿下，一定要爱护自己的千金之躯。今日是臣唐突了，皇上和皇后娘娘生气也是正常的，公主不必自责。放心吧，父皇肯定不会怪你的，你相信本宫就行。安乐神秘一笑，这本来就是他的早有预谋，父皇和母后都是在成全自己罢了。才到了营地没多久，宣平侯一直担忧自己儿子冒犯了公主的事情，正不安地等着圣上传唤降罪呢。正等着，这传唤的人就来了。殊不知安乐先他一步已经到了父皇和母后的营帐，正在那里卖力地撒娇呢。父皇，今日都是女儿逼着程世子带我骑马的，因为女儿不懂骑马，所以让追云惊了。程世子是为了保护女儿才不得已这么做的。可是男女授受不亲，你又是公主，今日这场合，程世子这般行径，可是会有损你的声誉啊。哎呀，父皇，女儿不在乎这些，反正您就是不准为难程世子，他还答应教我骑马呢。您这么一弄，他等下更加不敢和我说话了。你是我们大庆尊贵的小公主，她本就该对你有敬畏之心，这不是理所应当的吗？皇上还在继续逗他。父皇，您时常教导儿臣不能以权势压人，应该是非分明，不能仗着自己身份便为所欲为，嚣张跋扈。如今您倒是还怂恿上儿臣了。没想到咱们的安乐居然能记得父皇对你的教导啊，看来是真的长大了，懂事了。皇上很是欣慰，皇后也是在一边安静地笑着。她的丈夫是95之尊，鲜少能有这样的机会，让他们看起来像是寻常人家一般的说话相处。正说着，福公公便进来了，说是宣平侯父子和萧大人都到了，在营帐外候着。参见皇上，参见皇后娘娘，问安乐公主安。父皇，您快让他们起来啊！皇上淡淡的瞅了安乐一眼，随即他看向下方跪着的3人。宣平侯，
你可知朕叫你来，所谓何事？自然是因为犬子无状，冒犯了公主殿下，特来领受责罚，还请圣上降罪。臣有罪，冒犯了公主，还让公主殿下受了惊吓，请圣上降罪。这父子俩把事情想得有些复杂了。一边的萧鹤川依然悄悄地打量过了圣上的表情，他感觉看这样子，这圣上也不像是生气的，反而像是在故意逗人玩。而且看安乐公主这着急程度，怕是她自己意有所图。萧鹤川依稀记得，上辈子安乐公主被迫嫁给郭乾，婚后几年都没有给郭乾生下一儿半女。后面郭乾获罪，他也是走得比较干脆，丝毫都没有留恋。而且在很多场合，安乐公主都对自己这个大舅哥表现出了不一样的态度，但碍于身份，程墨阳都是对公主敬而远之。萧鹤川上一世和宣平侯府没有过多的交集，也就没注意那么多。确实该罚，毕竟朕的小公主还没有指婚，程世子便和她这般亲密地出现在人前，整个京都的士族都看在眼里，事关公主清誉，该怎么办才好呢？但凭圣上责罚，臣绝无半点怨言。行了，你们几个都起来吧，佛公公，给他们赐座。圣上终于舍得叫他们起来了，可是他还没有说要怎么罚自己，程墨阳就有点犹豫。宣平侯却知道，皇上叫他们起来，那就说明没什么大事了。宣平侯，你觉得朕的安乐公主如何？安乐公主金枝玉叶，自然什么都是最好的。那既然如此，朕的女儿给你当儿媳，你的儿子给朕当女婿，如何？才刚刚坐下的宣平侯茶都没来得及喝一口，便再次跪了下来。皇上，犬子无才无德，唯恐配不上公主。我看你是瞧不上朕的公主吧，还用这种理由来推脱？没有，皇上，是犬子配不上公主，臣实在是惶恐啊，皇上。本宫倒是觉得程世子年轻有为，才貌双全，在京都又一向美名在外，而且宣平侯府乃是跟着太宗皇上打天下，有从龙之功的士族，如何就配不得了？还是说是程世子对安乐无意？皇上，要臣妾说，这事儿啊，你还得问程世子本人。宣平侯说什么也不能完全代替程世子的意思，您说呢？皇后娘娘是贤后，她在后宫多年，不争不抢，不显不露，一直做着自己分内的事情，皇上对她也是足够的尊敬。以后无论是哪个皇子继承大统，相信都不会亏待了这位皇后娘娘。日后后宫有2位太后是板上钉钉的事情。皇后的话在理，那么程世子，你可愿意给朕做驸马？程墨阳很清楚，皇上一言九鼎，绝对不会随便开玩笑。皇上一旦是问了，那就说明他是真有此意，他看上自己，是自己该感到荣幸。可是他一直以来的梦想便是闲云野鹤，仗剑天涯，做个无拘无束的侠客，看遍祖国的大好河山。但是不可否认，他对安乐公主是心动的，他是第一次对一个女子心动。但是公主的千金之躯以后又如何屈尊降贵，陪着自己四处游走奔波呢？天子之意不可违，如果拒绝了，只怕是会被圣上厌弃，到时候他们宣平侯府难以承受这代价。他是父亲母亲的独子，他占着世子之位，代表的不只是自己，还有整个的宣平侯府和程氏家族。如若公主殿下不嫌弃，那便是臣3生3世修来的福气。见程墨阳答应，安乐自然才是最高兴的那个，自己苦苦单练多年，终于等来了机会，守得云开见月明。这一次皇家围猎是他求了父皇，专门将程墨阳安排到自己身边护卫的，一切都是他的早有预谋。既然如此，又事已至此，你们2人亲密的行为已然被整个京都的士族看在眼里，那这个婚朕不赐都不行了。待回了京都，朕便拟定赐婚圣旨，给你们2人赐婚，就这么定了。这满满的套路，皇上完成了任务就开始摆烂。对了，程世子，听说你答应了公主教她骑马，可别忘了。臣遵命。行了，让世子送你回营帐吧，
你母后也累了，要去休息了。皇后娘娘的身子一向不太好，到了一定的时间就要休息。安乐也不再黏着母后，而是起身告辞。他走在前面，程墨阳走在后面，两人一前一后走出了这整个围猎场最大的营帐。常世子，咱们什么时候可以学骑马啊？殿下，只要您想，随时都可以。不过现在天色已晚，咱们赶了一天的路，还是先休息好，等到明日再学也不迟。那你陪本宫用晚膳吧，本宫有话想和你说。好，那公主稍等臣一会儿，臣沐浴以后换下甲胄，即刻便过来。见他答应，安乐笑得也很甜，高兴得像只小蝴蝶。其实程墨阳对公主是疯狂心动的，可是因为公主的身份，让自己和她相处起来真的做不到自然。安乐已经让人弄好了饭菜在等着他了，他很紧张。遣散了身边的工人，营帐内只有两人在这里面对面坐着。程世子，您还记得5年前吗？元宵宫宴的时候，你救了我。程墨阳仔细回想，5年前元宵宫宴，自己好像确实是救了一个人。当年我一个人在寝殿中感到百无聊赖，那年元宵宫宴有许多藩邦使臣，父皇和母后觉得我还小，便没让我去参加。天生我又爱凑热闹，就想去偷偷看看，因为工人们说藩邦使臣的眼睛都是蓝色绿色的。结果不小心失足落水，如果不是你救了我，我就要冻死在那荷花池中了。公主又怎么知道是我？我记得当时臣并未与公主说过自己的身份。你是没说过自己的身份，我一开始也不知道是你，但是那天晚上的月亮特别大，特别亮，你笑着问我可还好，脸上这浅浅2点梨涡确实烙印在了我心中。之后我再次在宫宴上看见你，才依靠你脸上这对梨涡认出了你来。安乐越说脸越红，那时他看清楚了程墨阳的长相，后来看到他与同龄的公子说笑攀谈，那个笑容真的太有感染力了。自己那时候不过13岁，情窦初开，懵懵懂懂的，只知道害羞，心里面泛起阵阵涟漪。而那时候的程墨阳已然有了少年义气，走到哪里都是亮眼的。次年程墨阳便参加了武试，得了个好名次，再次名动京都，瞬间成为了整个京都那些待嫁闺秀的梦中之人。当时的安乐很着急，他急自己为什么不能早出生几年。好在程墨阳似乎没有想要早日成家立业的心思，一直也没听说他和京都哪个闺秀走得近什么的。安乐终于鼓起勇气，开始为自己打算。其实这一次围猎，我已经期待了许久，特意求了父皇将你调到我身边护卫我，也想趁机和你相处相处。我知道你或许现在对我无意，但我相信日久生情，我可以先求父皇不要下赐婚圣旨，你我可以先相处。如果你实在不喜欢我，你可以直接告诉我，到时候咱们的婚事作罢就是。我也知道我的身份对你有诸多束缚，但我真的不想错过你，希望你也能给我这些年的单相思一个机会。我还知道你向往闲云野鹤，想要仗剑天涯，做一个无忧无虑的侠客，但我是公主，或许你认为我并不能满足你这些想法，也无法陪你看大好河山，但我想说的是，我愿意丢下自己的身份，陪着你去天涯海角。或许我很矫情，也吃不了什么苦，但我还是想试试，也不想以后留下遗憾。他内心是震惊的，没想到自己当年的一个善举，却让公主对自己心心念念了这么多年。这个过程一定很煎熬，他都不敢想。公主这么喜欢臣，是臣的荣幸，以后臣会好好对待公主的。其实程墨阳还挺惊喜的，安乐公主居然在背地里默默地喜欢了他这么多年，而他现在也控制不住地对安乐心动，这不正是两情相悦吗？这顿饭吃的还是挺舒坦的，至少两个人都说开了。安乐就喜欢打直球，打直球就有打直球的好处。江氏和江穗都没想到，这短短几天过去，等他们再回来的时候，程墨阳就成了驸马。
皇上下令修建公主府，待到公主府竣工以后，便是两人的大婚之期。姜氏直接懵了，他虽然一直都盼望着儿子能早日成家，但也不是当驸马呀。这当驸马就是和皇家扯上关系，以后这个性质可就完全不一样了。但是赐婚圣旨已经下来了，宣平侯也已经和他说明了情况，陈默阳也表示自己是真心喜欢公主的。姜穗虽然没有见过公主，但看哥哥这态度，估计公主殿下也是个很好相处的人。这次从围猎场回来，萧鹤川也跟着升官了，圣上封他为正六品翰林院司业。他才入仕几个月而已，这升官的速度也太快了些。虽然只有半截，但足以证明圣上对他的赏识。可萧鹤川的福气还在后头呢，他会再次向文武百官证明什么叫升官更快。半月前，徽州也发生了一次大规模的地震，但因为萧鹤川的那篇告示天下的策论，上面明确的提到地震来临前的预警，这些预警知识都是全国普及了。徽州的地方奏折呈上来的时候，徽州刺史对此表示庆幸，在奏折中特意提到是当科萧状元的地震预防策论给他们带来了福报，以至于他们地方官员的工作能顺利进行，并且请求圣上能够派遣萧鹤川去往徽州，协助他们进行地震后百姓安抚还有重建的工作。圣上看完奏折，龙心大悦，在朝堂上点名表扬了萧鹤川，并且当场下令封萧鹤川为从四品安抚使，即刻前往徽州协助地方官员进行灾后重建事宜。这一次下徽州，还有朝廷拨下来的10万两赈灾银需要押送。肥水不流外人田，这份差事皇上自然是要交给自己未来的女婿去办的。刚好程默阳还是萧鹤川的大舅子，两人是一家的，办起事来更加默契。姜穗如今怀孕不过2个月，正是害喜严重的时候，见不得一点油星，每天都吐得昏天黑地的，只能吃点水果什么的。萧鹤川心疼的要命，这个节骨眼儿又派他去下徽州，这一去少说得小半年才能回来。君命不可违，萧鹤川不得不遵守。但平日里姜穗有岳母照顾着，他心里多少是放心的。与此同时，萧父萧母也已经到达了京都。彼时萧鹤川正在收拾行囊，准备去徽州安抚赈灾，压根儿就没想过父亲母亲会来，还带了一大堆的东西，还是请了镖局护送他们过来的。家里面大哥二哥三哥他们已经把给孩子日后出生的礼物都带来了，还带了一堆冀州那边的特产，装了满满的一车。爹娘，你们过来怎么也不提前打声招呼？这不是想给你一个惊喜吗？我们收到鹤川家书的时候，得知你有孕了，全家可都高兴坏了。这不，你几个嫂嫂怀孕都是我亲自照顾的。我想着你现在也怀孕了，我当婆婆的总不能厚此薄彼，就算是相隔千里，我也得过来照顾你才行。哎呀，怎么感觉还瘦了？是不是害喜闹的？是啊，亲家母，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的好了。穗穗这害喜害的闻不得一点油星子，更别说喝点滋补的汤水了，每日就靠吃些果子蔬菜填肚子，这不瘦才怪。现在好了，亲家母您来了，她现在高兴，说不定晚上能多吃一碗饭呢。啊，这个也都正常，最多也就闹个10天半个月就好了。我当初怀他们3兄弟都是这样，前3个月见不得油星，天天吐，吃不好睡不好。但是怀小女的时候就不一样了，整个孕期啊吃嘛嘛香。我估摸着这一胎怕是个男娃娃。娘，生男生女哪是看这些就能看出来的，我倒是觉得这胎会是女儿。生女儿是萧鹤川的执念，姜穗看到他这个计较的样子就好笑，怎么还和自己亲娘计较上了？姜氏也跟着笑，他这女婿啊就像生个女儿。生男生女都一样，都是我的大孙子，我都喜欢，都是咱家的宝贝儿，没差别。萧家是没有重男轻女的观念的，都说这穷苦人家都重男轻女，但是在萧家看来，女儿有时候比男孩还要靠得住，懂事又乖巧。没错，儿子女儿都是自己的血脉，生儿生女都欢喜。娘，您来了也好，未来这段时间有你和岳母照料穗穗，我也就能放心的去徽州了。你去徽州干啥呀？圣上封我为安抚使，前往徽州赈灾，
配合地方官员重建。徽州地震，萧父也有所耳闻，但是这安抚使是几品官啊？4品。萧父一听，我的个乖乖，几个月前还是从6品，这就4品了。安抚使只是一个暂时的职位，只有地方出现灾害的时候才会设立这个官职，等回了京都，圣上还会重新安排职位的。萧父这才若有所思的点头，不过他觉得就算只是暂时的，那也是一种进步，把事情办好了回来，圣上定然不会亏待他。那什么时候出发呀？圣上下令即刻出发，咱们还有时间一起吃顿午饭。这灾情的事情耽搁不得，实非儿戏。上辈子其实徽州地区并没有出现地震，所以萧河川也没有提前干预，这也是萧河川感到奇怪的点。为什么这辈子徽州会突然出现地震灾害？来不及思考这么多了，先南下徽州了解了情况再说。时间匆忙，叫厨房准备了一顿丰盛的午餐，两家人坐在一起吃了一顿午饭后，萧河川和陈牧阳便要启程离开京都。圣上得知江穗刚刚怀孕不久，还是夫妻俩第一个孩子，便让皇后准备了一些赏赐送到状元府，以示安抚。皇宫，郭贵妃十分焦急，已经连续派人去冀州请贺连横请了几次了，这个不孝子就是不愿意回来。找人一打听才知道，他在冀州日日和一个酒楼的女掌柜厮混在一起，而且听说那女掌柜生得极美，男人对其简直不忘。眼看着现在贺连景的风头一日比一日更盛，朝中的官员也都支持他入主东宫，关键是圣上也对他十分看重，委以重任。贺连景的母妃贤妃那个贱人也跟着受宠，而他则是因为母家出了那档子事以后备受冷落。现在自己的儿子竟然如此堕落，不再热衷于夺嫡，整日里只想着谈情说爱，那怎么行？他们郭家已然失势，如果再不好好的努力一把，日后要是贺连景上位，那郭家以后便再无翻身之日了，他们母子的生活也会如履薄冰。没有了权势，便只能任人宰割。这一次皇家围猎，圣上唯独没有带着他去，把他留在了皇宫，所以他万分着急上火。于是他叫来自己的心腹，秘密地安排了一些事情。思思，你说我这胎是儿子还是女儿啊？我觉得有可能是龙凤胎。萧夫人，你可真会说话。我说真的，我真觉得是双生胎，不信1个月以后你再找人查查。要真是双胞胎的话，你想要什么，本王都满足你。这可是您说的，那我可当真了。江穗心想，反正这便宜不占白不占，十有八九这种设定是不会变的。以后贺连景可是天子，得他一份承诺，不亏，血赚。君子一言，驷马难追，说到做到。贺连景许诺的时候，也就是许一个乐子，他可真没敢想是双胞胎。但是1个月后，这夫妻俩便震惊了。太医再一次来请平安脉的时候，惊喜地发现夏婉宁居然真的怀的是双胎。恭喜王爷，贺喜王妃，王妃这胎是双生胎，实在难得呀。贺连景闻言愣住了，夏婉宁也愣住了，两人对视一眼，都笑了起来。来人呐，把库房里面那尊南海血珊瑚带上，本王要陪王妃去状元府探望丞相君。南海珊瑚可是贺连景的心头爱，连这都舍得拿出来送人了。江穗也是神了，他那嘴就和开过光一样，说啥来啥。两人只当他是运气好，一说就说中了，完全没敢想人家是提前知道剧情。而江穗呢，正喜滋滋地翘着二郎腿等着他们来感谢自己呢。然而冀州那边却是出了事，冉秋写了一封信过来，说是方妙无故失踪了。那个贺公子生了很大的气，几乎要将整个冀州都翻过来，也没有找到方妙的蛛丝马迹。江穗得到消息以后，立马去找了贺连景，告诉他这个消息。如今面对虎视眈眈的罗刹国，方妙可是大庆的一张王牌，因为有他，日后说不定能避免战争的发生。他一失踪，所有人都跟着紧张了起来。京都郭贵妃的寝殿。你是谁？你我无冤无仇，为什么把我抓到这里来？
果然是个狐妹子，怪不得能迷得恒儿团团转，连我这个母妃都不在乎了。恒儿，母妃，她指的是贺恒，她是他的母亲。您是贺恒的母亲？贺恒。在把方妙掳过来之前，郭贵妃已经派人将他的底细打探得清清楚楚。你不过是一个肮脏的继子，也妄想和我的儿子长相厮守，你配吗？我从前是继子没错，可我也不曾做过伤天害理的事情。关于贺恒，是他一直要跟着我，我从没有妄想过与他长相厮守。哟，你还立起牌坊了？来人，给本宫掌嘴！于是几个婢女强行地按住方妙，开始扇他的巴掌。很快他的脸便红了起来。娘娘，差不多行了，咱们还得依靠他和楚王殿下谈判呢。要是打出个好歹来，以殿下的脾气，怕是会和您强硬到底。行了，把人关去密阁吧，看紧一点，别让他跑出去了，也别走漏了风声，否则小心你们的脑袋。这里是后宫，自己的一举一动都被人盯着，不知道多少人想看他下水。如今没有了母家的支持，自己虽然贵为四妃之首，但依旧被他们嘲笑讽刺。方妙被带到了秋水殿郭贵妃在假山下挖的密室内，里面虽然见不到阳光，但是该有的东西都有。方妙很不喜欢这种感觉，有种又回到了刚来中原的时候，被顺义侯整天关在暗无天日的密室内，被一众嬷嬷调教的时候。贺连横这边，他快马加鞭赶回京都，一路上都不敢耽搁，缩短了差不多一半的时间便到达了京都。他回来以后，连自己的王府都没有回去，风尘仆仆、胡子拉碴的便去见了自己的母妃。郭贵妃都没有想到他的速度居然如此之快，真不知道一个不洁的女人对他来说就这么重要吗？母妃，方妙呢？你跑去冀州这么久，把你母妃我一人扔在这皇城，日日面对尔虞我诈，你却不思进取，只知道围着一个女人转，而且还是一个不洁的妓女，你当真是令本宫失望至极。如今你外祖被贬，郭前被流放，你不想着如何获得你父皇的器重，却沉迷于儿女情长不可自拔。如今为了一个女人，还敢对你母妃我甩脸子，你真是翅膀硬了呀！母妃何故说话如此难听？她都是身不由己，而且儿臣说过了，对东宫的位置不感兴趣，以后只想做个闲散的王爷，带着您和日后的妻子过平淡富足的日子即可。你简直不可理喻！你知道放弃那个位置等于放弃了什么吗？那可是放弃了整个天下。你不想成为九五之尊吗？你想看着你母妃一辈子被人踩在脚底下吗？母妃您错了，这天下有很多的君王，这天下并不只属于一个人，而且这只是您的执念罢了，并没有人把您踩在脚底下。您总是让儿臣去争，可您想过吗？站得越高摔得越惨，野心越大，到了失败的那日，后果是你我能承受的吗？到时候不仅会失去一切，反而会搭上自己的性命，这难道就是您想要看到的吗？本宫不管，本宫记得你之前很是上进的，一心想着入主东宫，可为什么才短短2年，你的心性就发生了如此的改变？你到底是怎么了？你和母妃说好吗？母妃，相比起那个冰冷的位置，还有那个沉重的担子，儿臣更想要您平平安安的、健健康康的陪在儿臣身边。儿臣只想和自己心爱的人在一起，过岁月静好的日子。您收手吧，咱们已经没有和别人争的必要了。本宫告诉你，你不争也得争。你要是再不拿出点行动来，本宫就杀了那个女人，让你一辈子都别想再见到她。又或者，本宫把她赏给那些侍卫，她那张妖孽惑众的脸，相信那些侍卫肯定会很喜欢。母妃，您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不可理喻了？本宫不可理喻，是你不可理喻吧？给了你一身皇室的血脉，你又贵为皇长子，你有这么好的基础条件，从前你父皇对你多么看重欣赏，你自己却不思进取，现在要为了一个不干不净不三不四的女人和本宫抗衡？她不是不三不四的女人，母妃，你不能动她，您会后悔的。我管她是谁，本宫只知道，如果你不按本宫说的去做，
本宫才会后悔终生。而且本宫说到做到，听明白了吗？郭贵妃已然魔怔了，皇上的爱她得不到，那么权力便是她最看重的东西。那您先让儿臣见他一面，确定他是否平安。不行，除非你做出点事情，否则你不能见他。贺连横知道他的脾气，但她是自己的母妃，他也不能拿她怎么样。但可以肯定的是，他现在要拿方妙制衡自己，所以他不会对方妙做出什么过分的事情。见完母妃，贺连横回到了自己的王府，他在房间内呆坐到半夜。夜半时分，他换上了夜行衣，躲过了那些暗处监视自己的暗卫，悄悄地潜入了巡王府。大皇兄深夜造访我巡王府，所为何事？深夜造访实属无奈，这次过来是想和你商量一下有关于方妙的事情。相信他的身份你已经了解过了，如今他被我母妃给带走了，萧鹤川是你的人，我不止一次向他表明，我无心与你争那东宫之位，现在也是如此。只是以我母妃的脾气，她若是知道方妙的身份，一定会以此大做文章。所以我想找你合作，演一出戏。你想我陪你演出什么戏啊？也算不上演戏，很简单，只需要和以前一样针锋相对即可。贺连横觉得母妃想要他的态度，那他就拿出自己的态度来给他看不就行了。贺连景挑眉，算是默认了他的说法，两人之间就此达成了共识。现在贺连横和贺连景默默达成了协议，贺连横重新回到了朝堂上，开始和贺连景配合。兄弟俩表面上又回到了从前那种剑拔弩张的方式。为了看起来比较逼真，贺连景还特意在某些方面故意的输给贺连横，让他能和郭贵妃交差。但尽管如此，郭贵妃还是不愿意让他见方妙。方妙一直被关在那暗无天日的密室里，一个人也没人和他说话，他都要憋出毛病了。那就把他移到偏殿去，多找几个人看着，可别被他闹出什么幺蛾子来，否则仔细你们的皮。方妙终于被从暗无天日的密室之中带了出来。之后的日子，方妙也曾试图向周围的人打听贺恒到底是个什么来头，可那些婢女打扮的人都对此绝口不提。贺连横时不时的就会来秋水殿要求见方妙。你放心，只要你乖乖听话，获得你父皇的信任，我会对他好，不会亏待他的。如今那些事情不过都是一些微不足道的小事，你父皇依旧还是更喜欢贺连景一些，你做的这些还远远不够。郭贵妃其实就是在想，要是被方妙那个贱人知道了他们真实的身份，以后变成一张甩不掉的狗皮膏药，那可怎么办？她绝对不允许自己的儿子以后身边跟着这么一个不干不净的女人。好了，你们小两口也这么久没见了，肯定有很多话要说。岳母大人，这几个月辛苦您照顾岁岁，明日定登门给您和岳父大人请安。这话说的，岁岁是我的女儿，我照顾她是应该的。反倒是你这几个月在惠州受累了，想好好休养生息，请安的事情不急，我们又不会怪你。岁岁看着是比咱们走的时候要胖上许多了，看来最近几个月饮食上还挺顺心的。哥哥，您能别哪壶不开提哪壶吗？胖了是好事，说明你身子康健，我的小侄子也康健呢。程墨阳似乎还没有意识到自己说错了什么，江穗无奈，真不知道这安乐公主是怎么受得了他这直肠子的。说到安乐，这几个月他还来看过江穗几次，两人聊得还挺投机。不过就江穗这个性子，和谁都能聊得来。行了，你妹妹最不爱听人说她胖了，女子都是爱美的。你呀，也抓紧进宫去看看公主。如今公主府也即将建成，估计年后咱们家要迎来大喜事了。公主府一旦落成，圣上便会拟定两人的婚期了。知道了，母亲，我会尽快去看公主的。好了，你们两口子好好说会儿话，我去张罗午饭去。晚上啊，请亲家公到府上来，咱们一家人吃个团圆饭。众人没有再继续打扰萧河川和江穗，而是把独处的空间留给了他们夫妻二人。房间里炉子烧得挺旺的，
感觉暖烘烘的。他还乖吗？我走以后有没有闹你？他很乖，没有闹我，就是有点好动，以后肯定是个调皮捣蛋鬼。他现在就会动了？萧河川问出了一个让江穗感到无奈又好笑的问题。哎，原谅他吧，两世为人，还是头一次当爹，不懂也正常。2辈子都只有江穗一个女人，能咋办呢？她是一条活生生的生命，当然会动了，会动才说明她是健康的。你要不要感受一下？萧河川蹲下，将脸贴在江穗的肚皮上，肚子里的小家伙也是十分给面子，直接用脚就踢了一下肚皮。才将近7个月的身孕，小家伙的动作还不算太大，可是隔着衣物也能明显的感受到了。那一刻，萧河川是震惊的，因为他感受到了生命的奇妙，还有血脉之间的牵引，那是一种很独特的感觉，让他的心为之炙热的跳动着。而这些惊喜都要归功于江穗，是他给了自己这一切。皇宫内，殿下，程世子来了，已经到了殿外。安乐一听，这心里面就是狠狠的一跳。本宫的发髻乱不乱？要不要换身衣裳？殿下已经够美了。那快去备茶点，把炉子稍旺些，外面冷。程墨阳此刻也是很紧张，他还是头一次来到安乐的寝殿呢。见过公主殿下，别来无恙否？该有的礼仪不能少，只是彼此之间少了几分生疏，相比起之前自然了不少。你终于回来了，但是感觉你晒黑了些。不怕，这个世界很快就养回了。安乐便牵着程墨阳的手到贵妃榻上坐下，问他在徽州都做了些什么，发生了些什么。程墨阳正愁找不到话题，于是直男的他就把自己在徽州发生的事情都说了。那是徽州刺史的嫡女好看，还是庶女更好看？其实都一般吧，如果真要分个胜负的话，庶女稍微要出彩一些。安乐直接无语了。不是，哥们儿，你是真傻还是假傻？这种送命题你都回答得出来？程墨阳终于反应了过来，他都被自己给气笑了。他们都没有你好看，我根本记不清他们长啥样。哼，油嘴滑舌。程墨阳出宫的时候，一路上他整个人都是傻的，有种魂魄都飘走的感觉。直到坐到马车上，车夫看见他脸上残留着一点淡淡的口汁，才明白过来世子为什么失魂落魄的。宴会进行到一半，福公公找机会来到郭贵妃身边耳语了几句。怎么会这样？如果贺连恒知道这事的话，那我们母子之间的情分岂不是会有更大的裂痕？不行，我绝对不允许让事态发展成我讨厌的样子。这时候，贺连景和贺连恒也都收到了消息，得知了刚刚发生的一切。贺连景倒是还好，贺连恒此刻脸上的表情变得阴冷，有种控制不住的怒火，快要燃烧起来。为什么事态又开始朝着上辈子的方向发展了？他不能眼睁睁看着风庙继续步上一世的后尘。这事要快，千万不能拖，否则一切都会来不及了。贺连恒和贺连景交换了一个眼神，然后一前一后间隔着走出了宴会厅，来到一处隐蔽的地方见面。着实没想到居然会发生这样的变故。原本想着就算是营救失败了，也不至于会伤到他，但父皇的出现却是意料之外，以我得快点想个办法阻止父皇才行。为今之计，除了坦白方妙的身份，别无他法。你去说，本王不能说。本王说过不想和你争什么功劳，本王只要求他能好好的，其余的本王不担心也不在乎。既然要坦白方妙的身份，那就只能贺连景去说，这事儿谁发现就是谁的功劳。贺连恒一点也不想去抢这功劳。你当真什么都不想要了？哼，那个位置有什么好的？你们喜欢你们就去争呗。不过本王还是比较看好你，你比他们有能力，所以本王更愿意那个人是你。而本王想要的很简单，我要我母妃体面的活着，还要我在意的人无忧无虑地陪在我身边。看到贺连恒真诚的眼神，贺连景选择相信他。贺连景把萧鹤川叫了出来，和他说了事情的经过。如今方妙的身份怕是不能再继续和父皇隐瞒了。
萧鹤川对上辈子发生的事情还依旧历历在目。那时候方妙成功获得了圣上宠幸，从此君王不早朝，一向贤明的帝王沉醉在了温柔乡中不可自拔。有了方妙吹的枕头风，贺连横在朝堂上如鱼得水。为今之计，必须要把方妙的身份提前告诉给皇上，方能保住方妙的清白。同为重生者，萧鹤川太能感同身受那种想要弥补的感觉了，所以他相信贺连横说的都是真的，他是真的对那个位置没有想法了。商定过后，一致决定由贺连景去和圣上坦白。至于要如何坦白，就得看贺连景怎么说了，既不能说得太刻意，也不能说得笃定。此次除夕宫宴，圣上一整晚似乎都有点心不在焉，也没什么心思和众人互动，那些歌舞也提不起他任何的兴趣。他现在满脑子都是刚刚在长廊里遇到的美人。如今方妙被福公公带去了如医馆暂时安置，还给他安排了太医看了肩膀上的伤，又安排了婢女给他沐浴更衣。这时候一个衍生的婢女来到他身边。他怎么会知道我有一块怀表？除了身边亲近的几个人知道以外，其他素未谋面的人怎么会知道？说完以后，宫女又递给他一张纸条，方妙一眼便认出那是贺连横的字迹。见字如面，有我在，定会保你无恙。看完字条，他很快将这纸条放在烛火之下给烧掉，又将自己的怀表拿了出来露在外面。那宫女告诉自己，这怀表将会是自己的护身符。除夕宫宴马上就要结束了，圣上迫不及待地起身，随便说了一些话，便结束了这场宴会。父皇，儿臣有要事启奏。有什么事情明日你再进宫说。如今天色已晚，朕乏了，要回去休息了。父皇，此事事关国本，而且和罗刹国有关，并非寻常之事。皇上现在最心烦的就是罗刹国在备战准备攻打大庆的事情。既如此，你随朕来吧。罗刹国那边又有什么消息？赶紧说吧。今夜喝多了酒，头疼得很。父皇，请看这画像。他将画像平铺在桌上，上面是萧鹤川画的罗刹国的约瑟琳女帝。皇上一看到这画像，便觉得有种熟悉的感觉，他瞬间便想起了今夜新收的那个美人。这是父皇，这是罗刹国的约瑟琳女帝的画像。据可靠消息传出，约瑟琳女帝早年还是皇太女之际，曾与咱们中原男子有过一段蜜恋，两人生下了一个女儿，但因为一些原因，这个孩子流落在外，据说很有可能这个孩子便在咱们大清境内。父皇，你也知道，罗刹国乃是女尊国，女子地位极高，约瑟琳女帝膝下有2位王子，皆不具备成为罗刹国储君的资格，约瑟琳女帝也不会允许王子登基。一旦是哪位王子登基，那么罗刹国将会引来一场翻天覆地的变革。所以这位女帝多年以来一直在寻找这位丢失在外的王女。父皇，请看她脖子上挂着的这配饰，用罗刹国的词语来形容，此物名为怀表，罗刹国便是以此物来推测时辰的。只有王族之人才配拥有，非金非银，地位越高，上面镶嵌的宝石便越多，一共有7种不同的颜色。而约瑟琳女帝身上这块便有7种，代表着其至高无上的地位。据儿臣所知，她遗失的孩子也有一块一模一样的怀表。你的意思是在战争来临之前找到那遗落在外的王女？没错。父皇，你想啊，约瑟琳女帝需要一个继承人来保证自己国家的国运，还有一直以来的传统不被打破，那么她便要找到这遗失的王女。如果咱们能提前找到王女，并将其作为筹码，作为谈判条件，不仅可以阻止一场恶战的发生，还能以此对罗刹国提出一些条件交换。不管怎么算，对咱们大庆朝而言都是最有利的。你说的都对，可是要顺利找到一个人，谈何容易？父皇，就算是不容易，咱们也要尽力一试，就当是为了黎民百姓免受战乱之苦，也为了咱们的大庆能永享盛世。贺连景这一回可是在父皇面前狠狠地刷了一波存在感，皇上对他再一次有了新的看法。自己这个儿子和其他几个儿子的确不同，在他眼里不仅仅只有权力，他心里真的装的是天下苍生和黎民百姓。这事你办得有功，朕记住了。找王女的事情便交给你去办吧。皇帝就这么把棘手的事情甩给了贺连景，不过只是看起来棘手罢了，只有他自己还蒙在鼓里。贺连景做完了自己该做的，剩下的就只能看命了。只希望父皇能顺利地看见方妙的那块怀表，那一切都好办了。
皇上起驾去了如意馆，一路上他一直想着刚刚赫连景和自己说的事情。福公公手上还拿着约瑟琳女帝的画像。皇帝坐在轿辇上，忍不住问道：福公公，咱们今夜碰上的那美人也有一双蓝色的眼睛，你说这会是巧合吗？福公公闻言也不知道该怎么回答，事关正事，他不配插嘴。那会子天太黑，奴才没敢仔细瞧。怎么就这么巧？世界上真的有这么巧的事情？眼前这美人如果真是罗刹国流浪在外的王女，那他便碰不得。不仅如此，他还得捧着她，敬着她，之后还得依靠她和罗刹国谈判。你叫什么名字？民女名叫方妙。方妙，的确是个妙人。朕问你，这块怀表是何来历？自我记事起，这块怀表便一直挂在我脖子上。我爹说，无论如何也不能让它被抢走，所以便一直戴到了现在。方妙自己也不知道这块怀表的来历，他甚至不知道这个东西原来叫怀表。你爹是谁？你能和朕说说你的经历吗？他让人给方妙赐了座，听方妙说起了自己的经历。方妙给皇上只说到了自己从碧波阁出来，没有透露出半点萧河川和江穗的消息。你倒是个可怜人，不过你的福气还在后头呢。皇上喜欢听故事，他对方妙是又惋惜又心疼。惋惜的是他迫不得已，又心疼他这一路以来的遭遇。行了，天色不早了，你早些休息吧，日后就安安心心的住在这里。朕会安排宫女照顾你，你闲来无事可以去御花园走走。至于郭贵妃那里，朕会亲自和她交代清楚，你不必怕她。皇上没有了那份依你的心思，自然也不会在如意馆过多的停留了。但因为那块怀表还有方妙的经历，这些事情串联起来，皇帝心中也有了打算。第二天一早，福公公便来传圣谕，将郭贵妃禁足秋水殿，期限暂定。公公，本宫做错了什么？圣上要无故禁足本宫？娘娘，这都是皇上的决策，奴才不敢智慧，只是个传信的罢了。皇上那边还等着奴才回去伺候呢，就先告退了。说完，福公公恭敬地退下。等到他一走，郭贵妃再一次发了好大一通脾气。定是方妙那个贱人，在皇上面前告了本宫的状，真是好心机呀！但令他更加生气的事情还在后面。他前脚刚被禁足，后脚晋升贤妃为贵妃的旨意便下达了，还是有封号的贵妃，还高他一等。这消息一传出，赫连横和赫连景等人都松了一口气，这说明皇上已经证实了方妙的身份，而且他们也得知皇上并未宠幸方妙，还吩咐人好生伺候着他。赫连横揪着的一颗心终于放下了，差一点，就差那么一点，他就要再一次失去方妙了。但他听说自己的母妃被禁足，他也没多大反应，他觉得挺好，要不然他又要搞出一些不必要的麻烦来。不过总是把方妙关在皇宫里面，赫连横还是不放心，他得想办法把方妙弄出宫。所以他再一次找到了赫连景帮忙。赫连景这一次切切实实地体会到了大皇兄果然是个只爱美人不爱江山的，他也乐得帮忙，不过是在父皇面前提一嘴罢了。翌日早朝过后，赫连景来到上书房单独面见父皇，父子俩谈论了一些正事之后，赫连景非常自然地将话题引到了方妙身上。皇上也把见到方妙身上怀表的事情告诉了赫连景，父子俩确定方妙应该就是罗刹国的王女。父皇，儿臣还有个事想要征求一下父皇的意见。如今皇上已经将赫连景当成了下一任储君的人选，自然会将他所说的话放在心上。你但说无妨。不瞒父皇，方妙在冀州落入风尘之事，乃是萧郎中和程湘军救他出的风尘。事后还是程湘军替他安排了一个好的去处，方妙和程湘军处成了好姐妹。儿臣想着，不如就让方妙搬去状元府，和程湘军做个伴。他如此没名没分地住在后宫，只怕是会引起其他娘娘们的不满和忌惮。另外，方妙怕是在后宫住的也不踏实，萧郎中做事向来妥帖，想来会看顾好方妙的。不知父皇意下如何？
朕记得萧郎中便是冀州本地人是吧？是，说起来，咱们能够顺利找到方妙，少不了萧郎中的功劳。如果不是他机缘巧合之下救他出了风尘，又正好婉宁和程香君是密友，3人因此结识，儿臣还真发现不了这个秘密。为了打消父皇的疑虑，贺连景只能想尽办法瞎编。他觉得只要会编，就没有什么是圆不过去的。萧郎中的确是个人才，以后有他辅佐你，朕也能放心了。那就依你所说的办，你去和萧郎中说一声，让他有个准备。晚些时候，朕便派人送方妙出宫。天知道贺连景在听见父皇这第一句话的时候有多么激动。日后有萧鹤川辅佐自己，那不就是明摆着告诉自己，皇上已经认定自己是下一任大清朝的储君了吗？父皇放心吧，儿臣定会安排好此事。下午的时候，萧鹤川从户部回来，告诉江穗，晚些时候方妙会搬到状元府来，是皇上的决定，让下人把院落收拾好。听说方妙要来，江穗乐坏了，真好，又来了个陪自己的。最主要的是，方妙能到他府上来，日日能见着，总比在宫里要强的太多。那里妖魔鬼怪都有，一点也不安全。思思，好了好了，都过去了，别怕别怕。方妙毫无顾忌地哭了出来。之前被绑架、被陆公公追杀的时候，他都没有哭，但是看见江穗以后，他却破防了。他和江穗说了自己在皇宫的遭遇。江穗想想都觉得窒息，如果换作是自己，早疯了。见到了江穗以后，方妙再也没有了那种担惊受怕的感觉，他安心的在这里住了下来。就这么过了1个月的时间。今日宣平侯府正在操办婚宴，他们家迎娶的可是公主，那规格自然和平时的世家娶亲不同。今日皇上和皇后娘娘也亲自出宫前来观礼。婚礼举行得十分隆重且顺利，程墨阳顺利地成为了驸马爷。这一天，江穗午饭过后睡午觉的时候，突然被肚子给疼醒，结果发现见红了。尽管已经做好了各种准备，但是萧鹤川还是慌乱了起来，站在那里只会一个劲地问江穗疼不疼。平时泰山崩于前都面不改色的男人，此刻却是不知所措的，急得团团转。还好有江氏和萧母在，2个长辈都是过来人，就显得镇定多了。终于时机到了，江氏和萧母把萧鹤川赶了出去，开始给江穗接生。看着丫鬟们进进出出的端着热水，白色的帕子上还染着血，落在萧鹤川的眼中触目惊心。他在产房前来回走动，听见江穗在里面痛苦的叫声，还有产婆一声一声的叫他用力坚持，萧鹤川的心都疼得在滴血。好几次江穗疼得不行了，哭声那么惨烈，他都忍不住想要冲进去，却被拦了下来。终于在子夜时分，婴孩的啼哭声传来，孩子的哭声十分响亮，一听就是个健康的小家伙。看见孩子平安降生，江穗终于精疲力竭地睡了过去。岳母大人，穗穗她这是……无妨，她只是太累了，睡了过去。你好好陪着她，我去吩咐厨房炖点滋补的鸡汤，等她醒了好好补充一下体力。你要不要先看看孩子？萧鹤川一进来就直奔自己的媳妇儿，刚出生的小宝宝似乎是不太满意自己被父亲忽视，突然开嗓哭了起来。看着襁褓中这个正在放肆哭的胖小子，他皱了皱眉，熟练地抱过孩子。不许哭，吵醒娘亲打你屁股。或许是血脉压制的原因，这小子居然真的停止了哭泣，2个小手捏成小拳头，一抽一抽的，还有点委屈的样子。主君，让我给小少爷喂奶吧，他该是饿了。奶娘神情温柔地接过这个小宝贝，小宝贝吃饱了也睡着了，小嘴巴微微张开，可爱极了。虽然他刚刚出生，小脸红红的，但是已经可以看出小家伙长得更像父亲，尤其是眉眼。江穗睡了1个时辰才悠悠转醒，此时天已经快要亮了。宝宝呢？在隔壁呢，吃饱了以后便一直睡着，很乖。把他抱过来，我想看看他。毕竟是他千辛万苦生下来的，作为母亲自然时时牵挂自己的孩子，暂时忘却了自己还饿着肚子这件事儿。不过他的肚子却是起了抗议之心，开始不给面子的叫了起来。好，
我让奶娘把她抱过来，你先喝点汤，吃点东西。一碗热气腾腾的香甜的鸡汤端过来，萧鹤川亲自为她喝下。很快孩子被抱了过来，江穗坐了起来，把小团子抱在怀里。刚刚出生的小团子脸蛋红红的，睡得很香甜，丝毫没有要醒来的迹象。江穗这一刻很想哭，有种奇妙的感觉，自己居然生了个人出来，生命真的很神奇。这是我生的。你傻不傻呀？不是你生的，还能是谁生的？正常的，我当初生你兄长的时候也有这样的感觉。萧母也表示赞同，她当初生老大也有这样的想法，之后就没有了。江穗沉浸在初为人母的喜悦中，一直看着自己的儿子傻笑。鹤川呐，给孩子取好名字了吗？没生之前也不知道是男孩还是女孩，所以就准备了2个名字，男孩便叫萧明熙，女孩便叫萧清河，如何？明熙有何寓意？明熙这2个字都是寓意着光明兴盛，希望他的人生能一直光明下去，永远不必经历黑暗。小明熙，咱们有名字了。小明熙一出生便集万千宠爱于一身。夏婉宁挺着个大肚子，也还是特意过来一趟亲自探望。贺连衡也打着祝贺的名声亲自过来一趟，这货夜夜做梁上君子，夜探状元府。萧鹤川心里门清，就当作不知道。关键是方妙本人也没有说什么，方妙没拒绝，那他萧鹤川就更加管不着了。一时间来状元府祝贺的人比比皆是，全是想和萧鹤川打好关系的。随着时间一天天过去，小明熙长得越来越可爱，变得白白净净的。他长得更像父亲，眉眼骨相，简直就是萧鹤川小时候的翻版。不过他还是很完美的继承到了母亲的特色梨窝，他笑起来的时候才会有江穗的影子。萧母和江氏商量了一下，打算办个满月宴，毕竟是2个人的第一个孩子，必须要好好的热闹一下。这也是萧鹤川入仕开府以来第一次开宴席。令众人没想到的是，就在满月宴的前一天，萧琴、萧冕、萧毅带着他们的老婆孩子都来到了京都，同行的还有仲云先生。收到萧鹤川的信，听说江穗母子平安，3兄弟便商量了一下，准备暂时放下手中的事情，专门跑一趟京都来参加小明熙的满月宴。3兄弟心照不宣，弟妹对他们萧家的贡献，还有对他们的帮扶，他们都看在眼里，记在心里，所以他们也拿出自己的诚意，礼道不如人道。还有仲云先生，怎么说他也是江穗的干爹，他来看看自己的干外孙，本就是情理之中。再加上他也想念自己的学生了，听说他仕途顺畅，颇受圣上喜欢，他为他感到骄傲。又想到自己也已经多年没有回京都了，在京都还有3、5好友，这次趁着来京都还能会会好友。突然之间，状元府就热闹了起来。萧琴他们3兄弟能来，属实是意料之外的惊喜。还好状元府够大，住得下。唯一遗憾的是，这次苏燕青和萧兰兰没来，因为2人的女儿也才出生不久，经不住这样的长途跋涉，只能错过这一次上京的机会了。小明熙满月宴这天来了不少的宾客，整个状元府热闹非凡。圣上也跟着凑热闹，让皇后准备好了赏赐，送到了状元府来，已经把对萧鹤川的偏爱和重视摆在了明面上。江穗出了月子以后，身子在嬷嬷的调理下已然恢复了从前的身材，甚至因为生了孩子变得凹凸有致，更加有女人味了。小明熙生得可爱漂亮，也不爱哭闹，特别招人喜欢。状元府每日都充满了孩童的嬉笑声。江穗现在感觉特别幸福，亲人们都陪伴在自己身边，每天和和美美，没有勾心斗角。萧琴3兄弟并没有在京都待多久，参加完满月宴后的几天便准备要回冀州了，毕竟冀州还有生意，不能离开太久。仲云先生也要跟着一起回去，他现在管理着那么大一家书院，也不能外出太久。而萧父和萧母打算在京都再待2个月再回冀州，他们想再多陪陪自己的儿子媳妇还有乖孙儿。不久之后，皇宫内发布了一道诏书，皇上立了巡王贺连景为东宫太子，贺连景顺利地成为了大庆储君。这一事没有了贺连衡捣乱，
他这储君之路十分顺利。京都圣上已经收到了急令，于是紧急召了太子以及军机大臣前来商议此事。而且此次议事，圣上还特意召见了萧鹤川。不是，他怎么也来了？圣上一般召集我们这几位军机大臣进宫，一般都是和战事有关，或者其他重要的事情。萧鹤川这个毛头小子，他凭什么？此时圣上还未叫他们进去，一行6人在殿外等候。我竟不知萧郎中一介处理户部杂事的小官，竟然如此得太子器重。太子前来御书房议事，还要带上他。说话的是兵部尚书，除了他以外，还有内阁大学士和左右丞相。萧郎中是父皇召来的，父皇召他过来，自有父皇的深意，吾只是奉命行事。内阁大学士是文臣之首，他对萧鹤川是十分欣赏的，而且圣上也对他表明过他想培养萧鹤川的意思。咱都老了，过不了几年就得告老还乡，总得给年轻人一点机会嘛，不是？这倒也是，萧郎中的才华大家都是有目共睹，他的策论造福了一方百姓，咱们这些人也不得不服老喽。这回说话的是右相，他和内阁大学士同为文臣，他们文臣的想法一般都是一致的，虽然在朝堂上也不对付。兵部尚书冷哼一声，不再接茬。这个兵部尚书是二皇子，也就是雍王赫连廷的人。他表面上在朝堂上属于中立，实际上他是暗中支持赫连廷的。也就只有萧鹤川知道，他和赫连廷的母妃德妃有私情。萧鹤川和赫连景猜测，这一次圣上急召他们入宫，估计是和罗刹国的战事有关。果然，福公公把他们叫了进去以后，圣上直接把边境海域发来的10几封急报拿给他们看了。皇上，罗刹国向来野心勃勃，是西大陆的霸主。他们有一种叫火铳的武器，杀伤力极强，威力巨大，令人闻之色变。还有一种武器名曰燃烧弹，投之会大范围起火，且难以扑灭。很多与他们交手的小国都被折磨得痛苦不已。此前虽然收到消息，知道他们会攻打大庆，可我们备战不过半年有余，他们却是已经做好了充分的准备。此战若是不能在海域上占得便宜，被他们上岸以后，咱们大庆士兵可要遭殃了。未战就先灭自己的事情，亏你还是兵部尚书，居然还说出这种长他人志气、灭自己威风的话来。我大庆也是一方霸主，国土面积是他罗刹国的1倍之大，兵强马壮。区罗刹国不过是个女人当家的国家，何足惧哉？你口中的女人，可是在位20年间亲征西部大陆3次，收复了3个西部大陆小国的女人。这个约瑟琳女帝可不是咱们大庆的女子，以温柔婉约、相夫教子为主。他的野心还有实力，比咱们有些男子更加强悍，可别瞧不起人呐。这个约瑟琳女帝的名声可不是一般的响亮，她就如同这个罗刹国的国名一般，是个响当当的女罗刹。再怎么强悍，也不过是个女人。总之，圣上，臣觉得咱们不该避战，得让这个嚣张的女人好好尝尝咱们大清朝给她的苦头。几位军机大臣各执己见。有中立的提议先谈判，就比如内阁大学士，他首先考虑的是战争带给百姓的不便和灾难，若是能和谈，避免一战是最好不过的。兵部尚书也不是无能之辈，否则他也不会爬到这个位置。如今咱们阵前无帅，对面却是派出了2位王子为帅，亲率大军而来，咱们大清也不能没了士气。太子殿下文武双全，臣认为这是一场极好的磨练，不如就让太子殿下挂帅，与镇北侯一起前往前线压阵。兵部尚书这一提议，知道他私心的人都明白他的用意，把赫连景弄出京都去和罗刹打仗。面对罗刹那样的对手，此去一旦开战，恐怕是九死一生。赫连景要是死在了战场上，那么这储君之位便是2皇子的囊中之物了。他从来没把4皇子放在眼里。萧鹤川一直没说话，他早已经看出兵部尚书的狼子野心。圣上也没有说话，就看着他们在那里争论。
太子殿下乃是我大庆储君，战场凶险，变幻莫测，咱不必要为了这所谓的士气而强行让储君上战场挂帅。咱们大庆又不是无将才可用。镇北侯世子英勇无双，精通兵书，又有镇北侯这名经验丰富的老将压阵。罗刹国2位王子，据传皆是昏庸无能之辈，何须将他们放在眼里呀？再说了，咱们京都宣平侯世子，那乃是武士一甲，年轻有为，武功高强，他也可以上战场。总之，臣觉得让太子殿下挂帅不妥。臣附议。如果真要派一位皇子去前线压阵，楚王和雍王都是最合适的人选，无需太子殿下亲征。太子意下如何？来之前，贺连景和萧鹤川已经在路上谈过了，而且已经商量好了对策。这种局面早在他们的意料之中。父皇，儿臣愿意挂帅，领兵出征。如果没有萧鹤川，他或许会选择留在京都。可如今后方有萧鹤川在，那他就不用担心了。以萧鹤川的才干，牵制2皇兄和4皇帝，轻轻松松。太子殿下不可三思啊！兵部尚书此刻非常高兴，差点没压住嘴角。他觉得这贺连景已经落入了自己的圈套中。作为大庆储君，那就要对得起这个国家还有百姓对孤寄予的厚望，而且孤有信心能够给大庆争取到最好的结果和利益，甚至将损失减到最小。有方妙这张王牌在手，贺连景信心十足。其他几人不知道真相，当然不知道他哪里来的自信。圣上和他早就达成一致，今日叫他们过来，不过是走走过场罢了。既然太子有这份信心，那朕便成全你，你可不能让朕失望呢。陛下不可呀！太子殿下乃是咱们大庆朝未来的国君，理应坐镇京都才是。京都有朕坐镇还不够吗？朕还没老到不能自理的地步，太子还年轻，是该好好在外历练一番。而且朕相信，太子一定不会让朕失望的。圣上心意已决，任凭他们怎么劝都无动于衷。只有兵部尚书最得意，他跪下高喊：皇上圣明，太子殿下圣明。议事完毕，圣上遣散了几位军机大臣，但是却留下了贺连景和萧鹤川。父皇，你为什么要安排莫阳去边境战场？他是武将，安排他去打仗是再正常不过的事。而且好男儿志在四方，总是安于享乐，不建功立业，实非君子所为。你只晓得质问朕为什么要如此安排，你可想过，这或许是驸马梦寐以求的安排。他想到程莫阳在收到圣旨的时候，脸上流露出来激动兴奋的表情，实在不像是演的。他其实一直都知道程莫阳想要证明自己真正的价值，哪怕只是除暴安良，行侠仗义。安乐啊，父皇已经老了，不再年轻，而大庆需要年轻有为的人支撑。驸马武艺高强，朕给他这个机会，也是在为你们的将来做打算，为大庆的将来做打算。你身为我大庆的公主，应该要明白这一点才是。而且你想想，你三皇嫂还身怀6甲，马上就要临产，她的夫君不也要上战场？可是你见他闹了吗？父皇，对不起，是儿臣无理取闹了，还请父皇恕罪。无妨，你回去吧，趁现在好好的陪陪驸马。不过你放心，此去不算凶险，他定能平安归来。皇帝心里清楚得很，不过是走个过场，引诱罗刹国的军队先进入大庆的领土。他就不信后继无人的罗刹国女帝在听见自己亲生女儿的消息之时还会沉得住气。方妙到现在都还蒙在鼓里，他已经猜到自己的真实身份或许不简单，不过他也没有心思去想那些，只想安安心心的过好当下。所以当萧鹤川问他要怀表的时候，他没有犹豫，很大方的就给了。他很感激江穗和萧鹤川救自己于水火之中，欠他们的太多了。如果自己还有可以利用的价值，那就尽管发挥自己的价值吧，就当是自己为他们做的一些力所能及的事情了。他不问原因，也不想知道原因。东宫内，夏婉宁平静地接受了这个消息。婉宁，
就这一次，这一次过后，咱们便能长长久久的在一起了，永不分离。一切都是为了咱们的将来，为了咱们孩子以后能出生在一个和平兴盛的年代。我都明白的，你安心去吧，不用担心我，我会替你守好后方，做你坚强的后盾。我以后可是要母仪天下的，怎么连这点心胸都没有？你尽管去完成你的大业，相信咱们的孩子会理解他们的父亲的。贺连景哑然，心疼的红了双眼。婉宁，你真好，我已经和萧鹤川说了，接下来的这段时间，一直到你生产，他夫人会陪在你身边的，你别怕。在贺连景他们出发以后，江穗便带着自己的儿子搬去了东宫，陪着夏婉宁待产。安乐也主动过来了，反正他现在都是一个人了，倒不如和自己的皇嫂还有小姑子待在一处，他们都是有趣的灵魂。正好方妙也在，4个人可以凑一桌麻将。皇上，臣要告发户部尚书马文杰，自上任户部以来所贪污银两高达50万两白银，证据确凿，还请圣上断决。萧侍郎，你休要胡说八道。我马文杰自上任户部以来，一直以清廉著称，平日里家中妻妾儿女，出门在外更是连件像样的首饰都没有。皇上，你要为臣做主，臣实在是冤枉啊！萧爱卿，你说马尚书贪污证据确凿，那你有何证据？臣如果没有十足的证据，也不会贸然开口。臣已经找到了户部尚书马文杰藏匿贪污款的地方，已经让人带兵将那个地方给拿下，里面藏着马文杰这些年明里暗里贪污的户部银两，还请圣上定夺。萧鹤川新官上任3把火，他升任侍郎不过月余，整个户部革职查办了多人，如今更是把矛头指到了户部尚书头上。在其他人看来，这个年轻人野心着实不小。按照马文杰原本的打算，告老还乡之后便分几批次将这些银子转移到家乡。他还在庆幸自己这么多年给子孙后代攒下的基业，以后就是不出当官的也足够他们发展了。但如今他美好的想法怕是要落空了。萧鹤川准确地说出了他藏匿赃款的地方，并且已经找人控制住了现场。马文杰一听便吓得两眼一黑，在朝堂上直接就吓晕了过去。萧尚书，小心爬得越高摔得越惨，年轻人还是不要太爱冒头，免得吃亏呀。下一个就是你了，请问你做好准备了吗？多谢聂尚书赐教，晚辈会注意的。这些话也同样反给聂尚书，毕竟你我如今平起平坐，谁又能比谁高贵呢？聂长风原本以为萧鹤川听了以后会觉得不高兴或者很气愤，结果他这云淡风轻的模样倒是让聂长风有一种一拳打在棉花上的感觉。萧鹤川一路走到了宫门口，一名巡王府的侍卫匆匆跑来告知他太子妃要生了。京都东宫内，夏婉宁的生产并不是太顺利。婉宁一定要坚持下去，不要放弃啊！岁岁，我好痛啊，我怕生不成了。可是我真的好想看看我的孩子们长成什么样子，我好想他们的父亲，我是不是再也见不到他了？怎么会呢？你别胡说，你和孩子都会平安的。你听话，咱们一定要坚持住，好吗？可是我真的没有力气了。不能睡啊，夏婉宁，你可是女主，不是普通人，我不相信你会出事，你给我起来，睁开眼睛。在原著中，夏婉宁的生产是很顺利的，因为贺连景陪在她身边。这一世，很多事情都发生了转变，不再按照原定的轨迹进行，所以连带着夏婉宁的命运也得到了改变，走到了如今生死攸关的地步。夏婉宁已经闭上了眼睛，开始说胡话了，她嘴里一直念叨着贺连景的名字。哎呀，夫人，您快把太子妃叫醒吧，这样下去可不是个事儿啊！这要是出了什么问题，这满屋子的人怕是都要小命不保啊！去，切几片人参片过来，立刻！宫女连忙照做，很快人参切片就被送了进来。江穗把人参片放进夏婉宁的嘴里，让她含着，只能这样试一试了，希望有用。没一会儿，江穗的方法发挥了作用，夏婉宁再次清醒过来。婉宁，没事的，咱们再努努力，孩子就快要出来了。
你想想贺连景，他现在一定很期待你平安生产的书信传去边境呢。你不是给孩子们都取好名字了吗？你不想见见他们吗？所以振作起来啊！什么东西啊？好难吃。这是人参片，给你提神用的。你要给自己信心，相信自己，咱们一鼓作气，好吗？他重新开始在产婆的引导下发力找节奏。娄一女尝试了很久，终于把胎位给挪正了。肚子里的宝宝很配合，求生欲极强。好像已经正了，看见孩子的头发了。太子妃，你用力呀，孩子就要出来了。房间里面传出夏婉宁痛苦的叫喊声。哎呀，出来了，出来了，第一个孩子出来了。随着脐带剪断，传来了孩子微弱的哭声。先出来的是姐姐。第一个孩子出来，那第二个也就快了。新生命的降生永远都是激动人心的。婉宁，先出来的是姐姐，咱们再继续用力好吗？夏婉宁听见孩子的哭声，喜悦的泪水止不住的流出来。她真是太遭罪了，但好在弟弟出来的比较顺利。后面出来的是弟弟，婉宁是龙凤胎，你好棒啊！夏婉宁看着这两个小家伙，真丑。话虽如此，但是他脸上流露出来的慈爱却不是骗人的。刚出生的孩子都是这样的，养养就好看了。两个小家伙很坚强。思思，还好有你在，不然我真的不知道还能不能醒过来。认识你，是我这辈子做过最正确的决定。我也是呀，婉宁，你是我最好的朋友，只有你会无条件的维护我，咱们还要当一辈子的好姐妹，互相扶持呢。好，但是我真的忍不住了，先让我睡会儿，两个小家伙就拜托你了。夏婉宁已经没有力气了，只想好好的睡一觉。在外面坐着的贤贵妃听见孩子的哭声，又听见产婆来报喜，说母子平安，她的心才终于松了下来。娘娘，是龙凤胎，先出来的是小郡主，后面出来的是小世子。贤贵妃一听高兴坏了，这要是皇上知道了，指不定多高兴呢。她自豪地想着，她的儿媳妇就是不一样，一生就是龙凤胎，可不是其他人的儿媳能比的。她赏了东宫上下所有人以后，便回宫报喜去了，只是交代江穗替她好好照顾太子妃。太子殿下，不可，这样太危险了，不如臣代替您过去。还是我去吧，公主还在京都等着你回去。我一个没有家室的人，死了也就死了。镇北侯世子还未婚配，所以他可以做到心无旁骛。别胡说，姑有姑的分寸，两军交战不斩来使。臣相信约瑟琳女帝不是那种不讲道理的。贺连景认为这是一个合格的上位者所需要具备的品质，如果没有，那就只剩下残暴，那就不是一个合格的君主。众人劝不住，只能任由贺连景按照自己的想法行事。小太子，本帝很佩服你的勇气。你约本帝见面，说是有本帝感兴趣的内容，是什么？约瑟琳女帝的传说，在我们大庆子民的眼中，堪称一代神话。今日得见女帝凤姿，果然不同凡响，百闻不如一见。小太子，你可真会说话。如果本帝的两个王子有你一半的胆识，那就好了。女帝谬赞了，两位王子同样很优秀。两人进行了一番商议互夸，这才切入正题。贺连景拿出方妙的怀表，吊在手上晃了晃。约瑟琳女帝一瞧，眼眸霎时射出一道锐利的光芒。听闻女帝一直在寻找自己遗失在外的王女，有一信物为证。女帝，您瞧，这东西可还眼熟？眼熟？怎么能不眼熟？他有个一模一样的，日日都挂在脖子上。如今乍然再看见这块怀表，他也不可控制地想起20年前他在大庆边境小渔村生活的那3年。他生下一个女儿，那个男人把她当作手心的宝捧着。失去记忆的那段时间，不可否认是他这辈子过的最没有顾虑、最温馨的一段日子。他的女儿很可爱，以至于和他分离的日子，每每想起那段时日，他内心都会涌出无限的愧疚和不忍。你从哪里得来的？又是如何得知的？女帝别管姑是从哪儿得来的，但是姑可以确定，你要找的王女，此刻就在我们大庆。
约瑟琳女帝现在一点都淡定不下来了，她内心有些激动，自己寻找了这么多年的女儿，果然在大庆的境内。她现在在哪里？我要见过她以后才能确定。女帝别急，她如今就在我们大庆的都城，有自己的朋友，他们相处得很好。她叫方妙，出生在一个小渔村里，父亲病逝以后，这些年吃过不少苦，但好在如今苦尽甘来了。你想让本帝做什么才能够见到她？但如果你想以此要挟本帝割地赔款，那是不可能的。女帝多虑了，我们大庆向往和平，不喜欢战争，两国之间相隔一片海域，交战本就劳民伤财。如果能签订和平条约，是再好不过的。我们大庆愿意与罗刹国达成友好往来，日后互相帮助。免战也不是不可以，但前提是本帝必须要先见到人以后，确认她的确是我的王女，咱们才能谈后续的事情，否则一切免谈。还有就是可以暂时签订和平条约，但是我们罗刹国不会泄露我们武器的配方，不会赔款，也更加不可能割地。可以，姑现在就可以飞鸽传书入京，让人护送方妙来到边境战场与女帝相见。只不过这一来一回的，怕是要等上个20天了。如果女帝粮草不够，我们大庆可以进行无偿支援。赫连景是会搞事情的，他很享受这种拿捏约瑟琳的感觉。约瑟琳被拿捏，内心虽然极度不服，但也无可奈何。那就多谢小太子了。他扔下一句话，然后调转马头回了自己的军营。京都东宫内，夏婉宁刚刚经历了生死，艰难地生下了一双儿女。皇上亲自给一双孙儿赐名，姐姐取名赫连瑶，弟弟取名赫连民。双生子在大庆本就是祥瑞的象征，尤其是出生在皇室的双生子格外不同。贤贵妃因此在后宫一度春风得意，走到哪里都昂首挺胸的。她觉得自己终于熬出头了，简直像是换了个人一样。从前她的儿子不是储君，她也只是妃尉，上头还压着皇后、皇贵妃和郭贵妃，她一直谨小慎微。现在他儿子已经是太子，还在边境立功，太子妃又争气地生下一对儿女。他现在看见皇贵妃都是趾高气扬的模样了。圣上收到赫连景来信，要找人护送方妙前往边境，赫连恒主动请缨护送。他难得主动做点事儿，皇上还是挺欣慰的，于是便答应了他的请求。本来人选也是要从3位皇子之间定的，既然他主动说了，那就这么定了。赫连恒来到萧府接方妙，去之前方妙还得面见圣上一次。方妙似乎早就预见了这一天，所以赫连恒来找他时，他挺平静的。岁岁，我这一走，以后还能再见到你吗？说什么傻话，怎么就会见不到了呢？以后你想见我，随时都可以见得到的，只要你想。方妙是罗刹国唯一的王女，身份尊贵，虽然相隔着千山万水，甚至还有一道海洋横亘在中间，但这些都不是阻止他们相见的因素。方妙被赫连恒带走了，先是去往皇宫面圣。你还不打算告诉我真相吗？其实你早就知道，对不对？于是赫连恒把一切都告诉了他，包括他的身世以及他即将要面对的事情。方妙听完，情绪没有多大波动，只是苦涩地笑了笑。原来和他想的差不多。妙妙，如果你不想的话，我想尽一切办法也会带你离开。我为什么不想？我可是王女，没想到我还有这么厉害的一层身份呢。如果是为了黎民百姓能免受战乱，那我做一些分内的事情又何妨？我身上毕竟流着一半的大庆血统，这片土地也是护佑我长大至今的，我多少对这片土地还是有感情的。更加难能可贵的是这片土地上赋予我生命意义的那些人，比如岁岁，比如萧大人，又比如你。方妙本来以为母亲或许是罗刹国的大人物，没想到竟然是女帝。虽说心里对她有些恨意，但一想到即将见到她，方妙的内心无比的紧张。她听人说罗刹国女帝很厉害，是个传奇人物，或许她也有很多言不由衷吧。来到皇宫，方妙再次见到了那位威严的帝王。儿臣拜见父皇。起来吧，
不必多礼。方妙，你可知朕今日叫你进宫的目的何在？知道，来的路上，楚王殿下已经对民女说明了缘由。相信恒儿应该也和你说了，约瑟琳女帝要求见你。你是她流落在外的王女，更是罗刹国唯一的王女，身份尊贵，对于罗刹国而言意义非凡。但如今罗刹国要向我大庆开战，携带了危险的武器而来，这也预示着一旦战争发生，百姓将民不聊生。所以朕不得已需要借助你的脸面，签下一个100年和平条约，让百姓免受战乱，也让罗刹与大庆能够建立友好的关系。朕知道这样对你而言不太公平，但也实在是迫不得已。现在你有什么要求都可以和朕提，只要朕能做到的一定都答应你，尽量做到。皇上，民女没有什么想要的，唯一想要的不过就是让自己在乎的人和在乎自己的人平安喜乐地度过这一生。方妙这20多年以来过得并不容易，看尽世态炎凉，但好在命运没有对我太过绝情，还是赋予了我几个真心实意的好友，让我枯燥无味的人生突然就有了意义。我有着一般大庆的血统，我的父亲是大庆子民，大庆这片土地也养育了我，算是我的故土。如今故土有难，又刚好有用得上我的地方，那么我自当发挥自己的价值。如果因为我可以让百姓免受战乱之苦，这又何尝不是一件天大的功德呢？方妙是典型的世界以痛吻我，我却报之以歌的态度。这短短半生，他迷茫过，绝望过，落魄过，也辉煌过，但从未想过放弃自己，这是多么美好的品德呀！这一刻，皇上突然觉得自己的格局竟远不如一个女子。朕代大庆子民谢你的大义。不敢不敢，这都是我应该做的，您别这样，我怕折寿。这也是朕应该做的，何足挂齿。恒儿，路上你一定要照顾好方妙，他想要的尽量都要满足他，知道吗？儿臣知道，请父皇放心。恭喜啊，太子妃给你生了一对龙凤胎，据说过程十分艰险，不过好在母子平安。这是他托本王带给你的信，你先看吧。赫连景闻言愣怔了一瞬，随即脸上扬起笑意。他接过信，厚厚的一封。他回到自己的房间，打开信看了起来，看着看着他就笑了，笑着笑着他又哭了，流下了感动的泪水。看完以后，他忍不住脱口而出一句：辛苦了，等我回来。京都，2个孩子正好在办满月宴，在东宫举办的，皇上和皇后亲临，宫里的妃子们也都来了，并送上了贺礼。贤贵妃亲自操持的满月宴办得十分盛大，和紧张的边境截然不同。或许这就是因为每个人身上所背负的责任不同吧。你父亲，他现在还好吗？他在10多年前就已经去世了，死在了罗刹国。怎么死的？约瑟琳还不知道，那个男人已经死了，而且就死在他的故土中。方妙说起了从前的事情，说起了他小时候在渔村是怎么被同村的孩子嘲笑排挤的，说起了他父亲带着他经历了多少风雨才到达的罗刹国寻亲，却因为感染上疾病死在了异国他乡。而他又是怎么被人贩子给拐走，又怎么被顺义侯看上带回了冀州。至于在冀州发生的那些事，他并没有提及，因为他始终记得这一次要帮大庆争取到利益，成功签下和平条约，那么自己在大庆所受的苦楚就不能拿到明面上说。抱歉，是我让你受苦了，能否给我一个补偿你的机会？那你愿意和我回到罗刹国，成为罗刹国的王女吗？这是必然的，既然认了回来，那就势必是要跟着他回去的。方妙也已经做好了这个准备，于是他点点头。既然贵国替本地找回了王女，那本地也愿意和大庆签订免战合约，但也仅限于是免战条约而已，其余的不要多想。
这已经是约瑟琳能接受的最大程度的调解了。赫连景也知道，想要更多的利益怕是不成了。赫连恒此行带了父皇的话过来，父皇说了，尽量签订一个100年免战条约即可，至于其他的随缘。女帝圣命，既如此，咱们今日便可以把这100年和平条约给签下，您意下如何？100年？太久了吧？母亲，和平不好吗？这一句母亲叫得约瑟琳热泪盈眶。和平挺好的，和平当然是最好的，谁不希望和平呢？只是约瑟琳野心大，他想要征服大庆这片肥沃的土地罢了。因为罗刹国那片大陆已经没有他们害怕的国家了，已经没有挑战了。母帝答应你，看在你的面上，愿意和大庆签订100年和平条约。只要你愿意和我回罗刹国，母帝什么都答应你。母女俩的突然相认，让罗刹国的一众武将摸不着头脑，只有2位王子在那儿咬牙切齿。随即，约瑟琳女帝便对着自己人宣布，方妙便是自己流落在外的王女，罗刹国皇室后继有人了。一时激起千层浪，一瞬间，罗刹国的士兵队伍便热闹了起来。这个一直没找到的王女，就这么神不知鬼不觉的，水灵灵的就出现了。罗刹国的队伍中有几个女将军，是女帝的心腹，她们支持女帝的一切决定。我们现在就签订100年和平条约，从此两国便是友国，无论朝贡岁贡，我罗刹国都愿意派遣使者友好往来。约瑟琳女帝当即决定要和大庆签署条约，并且勒令自己的军队即日起撤回本国海域，不再进犯。两国当场便签订了100年和平条约。第二天，约瑟琳只留下一支亲卫队，看样子他似乎还不打算返回罗刹国，只是叫自己的2位王子先行返回了。2位王子是极力反对签订条约的，他们为了这一场大战准备了几年的时间，现在就因为一个血脉不纯的王女就不继续攻打大庆了，他们表示很不服。如果不服的话，你们大可以不当这个王子，自己出去自立门户。权力就代表一切，在罗刹国至今没人敢反抗和质疑女帝的决定，要是有人敢，那肯定还没出生。听到这话，2位王子吓得屁都不敢放，只能乖乖的回罗刹国了。约瑟琳留下是因为方妙说他想再回一趟京都，好好跟帮过自己的朋友们告个别，顺便带约瑟琳领略大庆的大好河山。约瑟琳想着自己多年前特意来大庆就是要好好的游玩一下，却因为机缘巧合差点命都丢了。听说大庆的国都十分繁华，百姓们安居乐业，他也挺想见识一下。自己当政多年，一直都在扩张版图，戎马一生，也是时候好好的放松一下了。原本赫连恒还在闷闷不乐，正琢磨着怎么再见到方妙，结果赫连景告诉他，约瑟琳女帝准备带方妙去京都拜见大庆的天子。顿时赫连恒就不困了，心里冒出一个大胆的想法，在蠢蠢欲动。大庆向来不让公主和亲，但好像没说过不让皇子和亲吧。赫连景要是知道他这想法，估计会一脸疑惑，难以置信。赫连恒真是个妥妥的恋爱脑。与此同时，京都，萧鹤川盯上了兵部尚书，他着手收集兵部尚书这些年的罪证，也在找机会暴露他和德妃的奸情，把二皇子拉下马。几日后，京都收到消息，100年和平条约已经成功签署，且约瑟琳女帝要来朝访问。圣上龙心大悦，心里的一块大石头终于落了地。入夜，一辆从宫外采买的马车回宫，萧鹤川在宫里的眼线一路跟着马车到了御膳房，只见一个太监打扮的身影鬼鬼祟祟的从御膳房出来，朝着玄阳殿的方向走去。这个太监看起来与普通太监不同，他身形高大挺拔，步履匆匆，步子迈得很大，似乎有急事。御书房内，皇上正在批阅奏折。皇上，该翻牌子了。德妃的绿头牌重做了。皇上好眼力，
印着德妃娘娘的绿头牌已然几年未曾换过，所以进士房那边便重新做了一枚。今夜还是去惠婕妤那里吧。惠婕妤是前2年选秀进宫的，正是大好年华，花容月貌，所以很得圣上欢心。圣上很少沉迷于后宫之事，时不时去一回，也大都是去这些新人的宫里。其中这位惠婕妤的牌子翻得最多。但今晚福公公是带着任务的，皇上只能去德妃的宫里。皇上，奴才老糊涂了。早些时候，惠婕妤宫里的人来说，惠婕妤今日身子不适，奴才忘了告诉皇上了，还请皇上恕罪。福公公跟在皇上身边多年，自然最了解皇上的脾气，所以一切都在他的算计之中。身子不适，那便不去他那里了，去德妃那里吧。算起来，朕也有许久没去瞧他了，还有点想喝他泡的茶了。德妃深谙茶道，对于茶艺的研究登峰造极，皇上很喜欢喝他的茶。福公公一看目的达成了，连忙挥手让进士房的人退下，免得皇上反悔。按照流程，他此刻应该找人去通知德妃娘娘事先准备接驾，但是今夜不同，就是不能让他提前知道。不但如此，还得放出消息，让他误以为皇上去了别的小主那里。玄阳殿内，德妃正对着铜镜梳妆打扮。她年近40，保养得宜，瞧着也就30左右，风韵犹存。皇上今夜去了哪儿？进士房那边传了消息过来，皇上翻了惠婕妤的牌子。那个小蹄子惯会留人，不过也好，正合本宫心意。德妃说着，拿起罗子带开始描眉，看起来一点也不吃醋。崔嬷嬷，本宫相比20年前如何？娘娘似明珠璀璨，光彩夺目，不曾变过。你就骗本宫吧，本宫明明就已经老了，不似当年了。德妃有些惆怅，不过想到今晚有约，她的脸上染上一抹羞赧。娘娘一点都不老，老奴若有半句虚言，天打雷劈。行了，你让殿内伺候的人都散了，由你和翠珠他们伺候就行，都把眼睛放亮点。是，娘娘，奴闭门晓得了。聂长风是郭贵妃的初恋，更是为了她而入室，两人这些年一直藕断丝连。在郭贵妃不受宠的日子里，都是聂长风在替她排解。聂长风忘不掉她，她也忘不掉聂长风。玄阳宫内，德妃终于等来了老相好。寝殿内空无一人，只点着几支红烛。德妃穿着清凉，木门吱呀一声被推开，月光照进来，一道修长的身影钻了进来，随后关上门。玄阳殿外长廊，圣驾悄然而至。怎么不见有人来迎？这奴才就不知道了，已经派人来传过话了。皇上虽然有些疑惑，但也终究没有怀疑过什么。守在院子里的崔嬷嬷和翠珠等人看见突然出现的皇上，顿时吓得脸色惨白。快去告知娘娘，皇上来了！翠珠腿都软了，一转身直接摔了个狗吃屎。皇上要是这还看不出来，那就是他蠢了。于是他眯着眼，大步地迈向正殿。皇上！那一夜，除了这几个当事人以外，没人知道发生了什么。只知道第二天上朝的时候，聂长风没来，圣上一反常态的脾气暴躁，谁都要被他训斥几句。萧鹤川知道原因，所以选择低调，整个早朝一句话都没说，尽量的拉低了自己的存在感。圣上在朝堂上直接找了个由头，以聂长风藐视皇族，竟敢不来上朝为由，连降他3阶官阶，把他贬去了外地。朝臣们一头雾水。按理说，就算聂长风缺席一次早朝，可他是掌管整个兵部的正2品大员，就因为这样的理由说贬就贬，还直接连降3级，他到底做了什么大家不知道又不可饶恕的事？自那以后，朝臣们再也没见过聂长风，只知道他被贬后举家迁出了京都。结果没走几天，就传来消息说他们遇上了山匪，聂家上下无一活口。
这场局是萧鹤川精心谋划的，若他明目张胆地揭破这桩丑事，无疑会让帝王蒙羞，还会激起帝王的滔天怒火。但要是让帝王无意中发现，而且知道的人越少，对帝王越有利。只要撞破此事，相信二皇子赫连廷在皇上那里再也得不到另眼相待，兵部尚书也无需萧鹤川动手，自己就会走上绝路。娘娘，聂大人昨夜没能经受住酷刑伺候，人已经死了，皇上让人将他的尸体丢去喂狼狗了。你们弄死了他！敢觊觎圣上的女人，这种死法已经是便宜他了。咱圣上的眼里可容不得杀子。他可是兵部尚书，掌管着兵部，这些年来为了朝廷劳苦功高，你们凭什么不念他的好？是本宫对他念念不忘，是本宫勾引的他。你们有什么？他可冲着本宫来，为什么要害死他？娘娘还有脸自称本宫？老奴都觉得害臊。你作为皇上的女人，却与朝臣私相授受。如果不是看着雍王殿下的份上，此刻等待娘娘的就不是幽静，而是毒酒一杯，3尺白绫一条了。你应该感到庆幸，皇上为了皇室的颜面，留了你一命。我感到庆幸。你告诉他，我这些年在他身边，从来就没有一刻是爱过他的。他不是就有些权利吗？我的命反正不值钱，他尽管拿去就好了。娘娘慎言，还是考虑一下雍王殿下日后的处境。而且皇上可不会让娘娘你就这么死了一了百了的，岂非太便宜您了？天儿的血脉是正八经的皇室血脉，他再怎么说也是皇上的亲生儿子，虎毒尚且不食子，我有什么好怕的？德妃还在嘴硬，这时候一名小太监，也就是福公公的小徒弟，端上了一杯不知道什么东西的红色液体。娘娘，您就别嘴硬了，这是圣上赏给你的，每日一杯，喝下以后心里会如烈火焚烧一般，同时还会伴随着头疼难忍，时效长达8个时辰。这是圣上给你的惩罚，你好好受着吧。每日会有人看着你，不许你自戕。日后这玄阳宫你也不必出去了，圣上不会剥夺您的封号，您还是德妃娘娘。但是您以后也别想再瞧见雍王殿下。皇上不会让德妃轻易的死去，他要慢慢的折磨她，让她牢牢记住，为了皇室的体面，她依旧是德妃，只不过她再也见不到外面的太阳了。赫连廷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母妃突然得病被软禁，还不许自己探视。最关键的是，父皇总是无故的迁怒于他，还下令将他发配到遥远的封地揭阳。揭阳地处偏远，乃是风沙之地，那里土地并不肥沃，百姓生活也不富裕，父皇居然将那里拟定为自己的封地。一夕之间，兵部尚书被贬，母亲失宠，他也被迁怒，不明不白的。他想破脑袋也不知道是因为什么。而且就算是去封地，也是新帝登基以后，怎么现在就把他赶去封地，还不让他见母妃？回来啦，辛苦了。不辛苦，看见你们娘俩就不觉得辛苦了。明熙今天还乖吗？你儿子你又不是不知道，他又不爱闹腾，好带得很。老父亲欣慰地看向儿子，伸手摸了摸他的脸，结果小家伙很不给面子的哭了起来。可能是你的手太粗糙，他不舒服了吧？哼，还是女儿乖。萧鹤川赌气似的说了这么一句，他这孩子气的模样让江穗简直忍俊不禁。之后萧鹤川说起了德妃的事情，他对江穗并没有任何隐瞒，他的所有计划都毫无避讳地告诉给他。得知德妃的下场，江穗只是无奈地叹了口气，没有评价。哎，对了，妙妙他们预计多久到京？预计还有6、7天吧，届时我带你一起参加迎接女帝的宫宴。还有6、7天啊？
那好吧。江穗是方妙的好姐妹，谁缺席她都不能缺席。她其实也是迫不及待的想要看看变回罗刹国王女的方妙是什么样子，想好好的跟她告个别，也对那位传奇女帝感到好奇。7日后，以赫连景为首回京的队伍终于抵达。赫连景安置好约瑟琳他们，自己则马不停蹄地赶回了东宫。第一件事就是到处找自己的媳妇儿。夏婉宁早就在东宫等着了，左盼右盼，终于盼回了赫连景。两人相拥在一起，赫连景连身上的甲胄都没来得及脱下。他之前听大皇兄赫连横说过，婉宁生孩子的时候难产，孩子胎位不正，吃了很大的苦，还好最后只是虚惊一场。人生中最重要的时刻，他没法陪在婉宁身边，心中十分遗憾。不过现在眼看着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了，以后只会越来越好。夏婉宁带着他去看了自己的一对双胞胎儿女，先出生的是姐姐，后面出生的是弟弟，一个长得像父亲，一个长得像母亲。看着自己的一双儿女，赫连景的眼眶都止不住红了起来。回了东宫以后，赫连景还没来得及和自己的妻子儿女温存多久，他又见了萧鹤川。他不在的这些日子里，萧鹤川在京都做了不少事儿。如今萧鹤川已经混到了户部尚书的位置，底下无人不敢服从。他还解决了兵部尚书聂长风，把赫连亭送去了揭阳，把德妃也整治了。如今只剩下一个赫连云，翻不起多大的风浪。姑不在的这段日子，多亏有你和程湘君照顾，日后姑定然不会亏待你们的。如果没有萧鹤川，他的储君之路不会这么顺利。如果没有江穗的陪伴，夏婉宁的生产也不会逢凶化吉。这辈子能有萧鹤川这样的人在身边辅佐，何愁日后江山不兴？入夜，为约瑟琳女帝和王女准备的夜宴准时开始。约瑟琳女帝远道而来，一路上辛苦了。今夜这夜宴是专门为女帝和王女准备的，今夜尽情畅饮，如有招待不周的地方，还请女帝见谅。请皇客气了，本帝已然感受到了大庆的热情。大庆的子民都很和善，大庆果然是个好地方。两国皇帝相互敬了一杯酒，这客套就算是结束了。接下来就是歌舞时间，宫里的舞姬们都使出了浑身解数，拿出了看家的本领，势必要让罗刹国人感受到大庆文化的独特之处。宫宴快要结束的时候，方妙特意走到江穗身边坐下。穗穗，我好想你。我也是啊，尊贵的王女殿下。你就会打趣我。我来是告诉您，明天我会带我母亲到你府上做客。她对大庆的美食很感兴趣，我告诉她你做的菜乃是人间一绝，她迫不及待想要尝尝呢。啥？女帝来我府上做客？别怕，母亲她人很好的，我和她说过你的事，她对你夸赞连连呢。而且我在大庆待不了多久了，趁着这所剩不多的时日，我也想好好的和你们道个别。别怕，以寻常心对待即可。行，那我今晚回去准备一下。女帝莅临，我还怪紧张的。正想着，方妙突然将自己挂在脖子上的那条璀璨耀眼的彩色宝石项链往江穗手上一塞，那送你了。如今的方妙十分豪横，要不是因为场合的原因，他恨不得把自己脑袋上值钱的东西都抠下来送给他。江穗拿着这条分量感十足的宝石项链，心里想着，这得值不老手银子吧。这宝石在大庆可是稀罕的物件，但是在罗刹却很普遍。子夜时分，宴会终于结束了，皇上安排了侍卫护送约瑟琳回行宫，赫连横却神秘兮兮的叫住了赫连景和萧鹤川，两人都不知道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本王有件事想要请二位帮帮忙。何事？赫连横只要不当反派，看起来就挺顺眼的。他还帮了赫连景一些忙，现在他有求于人，赫连景不可能拒绝。本王打算和父皇请求去罗刹国和亲，想请你们两个帮本王美言两句。自古只听说过公主去和亲的，什么时候见过皇子和亲的？赫连横这算不算古往今来第一人？赫连景和萧鹤川都不厚道的笑了。别笑，严肃一些，本王和你们说正经的。
这事不好开口。父皇那边就算是能同意，约瑟琳女帝那边也不好突破。看得出来，约瑟琳对于贺连恒的示好不以为然。从政治角度看，方妙回去以后就是罗刹的地基，将来是要继承王位的。约瑟琳肯定会给他安排一位罗刹贵族子弟，生下血统纯正的后代加以培养。贺连恒是他国皇子，要是方妙只是王女而非地基，那这事儿还好办。本王知道不容易，不然也不会请你们帮忙的。所以明日早朝过后，还请你们和本王一道去一趟上书房求父皇。不是什么，其实父皇那里或许都好说，只是约瑟琳女帝那关不好过。我倒不这么认为，其实只要方妙自己愿意，就什么都好说。想到方妙，贺连恒其实也不知道他对自己到底是个什么心意。贺连恒的态度表现得很明显了，但是方妙却从来没有给过自己正面回应。但是他能感觉得到，方妙是喜欢自己的。那就拜托你夫人，帮我问问他，可否愿意？萧鹤川点头答应了下来。事到如今，只能这样了。刚好明日方妙会带着约瑟琳女帝到萧府做客，是个机会。而且方妙最信任的人就是岁岁了，他去问最合适。我觉得难的点不在妙妙那里，而是在约瑟琳女帝那里。她愿意接受楚王吗？妙妙以后可是帝姬，要继承罗刹国的，女帝应该更希望她能找一个罗刹皇族子弟作为皇夫吧。这事儿还当真是难到她了，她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但是聪慧如将岁，她拿着上帝视角的金手指，所以她的办法比较多。如果不牵扯到利益，当然不好解决，但只要能牵扯到利益，这件事就能容易些。那夫人有何妙计？罗刹国只有2季，一季炎热，一季寒冷。尤其是到了冬季，他们那里可是比大庆冷多了。而且他们的国家植被资源不丰，矿产资源也不丰。每年到了寒季，最让罗刹皇室头疼的便是取暖的资源。他们的植被少，如果大肆砍伐，就会破坏生态。这也是导致他们总是想办法掠夺其他国家的主要原因，那便是抗寒资源储备。而我们大庆物产资源丰富，悄悄告诉你，其实这个世界上还有一种可以用来取暖的东西，叫做煤，那比木炭可经烧多了。只要能找到煤矿，和罗刹国进行交易，或许罗刹女帝就会心动了。她起初想要攻打大庆的初衷，不就是为了大庆丰富的地产资源吗？听岁岁这么一说，好像还真是这么个道理。这些事情是他都不知道的，但是萧鹤川也不觉得奇怪了，因为岁岁告诉过自己，他的灵魂来自后世，他懂得多也是正常的。只要能解决他们的一些麻烦，那么这一趟大庆之旅，约瑟琳女帝也不算白来，不仅找回了女儿，还带回了资源，何乐不为？那这个煤矿要去哪里找呢？它大概是什么样子？你可以形容一下吗？如果能找到，不但对罗刹国而言是一种帮助，对于大庆国本身也是一种提升，利国利民。萧鹤川作为臣子，首先想到的也还是自己国家的利益。要知道，取暖就要烧炭，烧炭就要大量的木头，而且这个炭还分3、6、9等。如果有了煤，真像岁岁说的那样，比炭更加经烧，对于老百姓而言，也是一种新发现，最好能够普及到家家户户。煤是一种坚硬的物质，有点像石头，它的颜色是漆黑的，而且它会散发出一种难以形容的奇怪的味道。我也形容不出来。通常只要能找到一块煤，那么就说明在它的底下就是一整个矿。你可以派人去附近的山上找找看，如果能找到像我形容的那种石头，带回来让我辨别一下，就可以尝试开采。开采煤矿也是一件极不容易的事情，但是对于老百姓而言，又多了一种增加收入的路子，能解决很多人的温饱问题呢。大庆目前为止还不知道有煤的存在，那么想要寻找煤炭资源就肯定很容易。当然了，如果发现了煤，也不能肆意开采，因为这对生态是一种破坏。岁岁，你真是太聪明了。这事我会尽快上报太子，让他安排人手去寻。如果是这样，贺连恒这事儿就好办了，上升到利益层面，事情就容易解决。只要不让约瑟琳空手而归，相信他也能勉强接受。就算以后贺连恒在罗刹国日子不好过，那他也是自己造成的，怪不得别人。萧鹤川他们已经尽力了。第二天一大早，江穗就起来忙活，
安排人去买菜买食材。今天他要亲自下厨，征服约瑟琳女帝的胃。江穗从早上一直忙到接近中午，还把后花园精心布置了一番，甚至把家里压箱底的好东西都拿了出来。就在这时，方妙带着女帝上门。女帝依照大庆的规矩，带了不少的礼品过来。为了缓解尴尬，江穗特意请来了安乐公主程墨阳，夏婉宁也来了。等会儿她去厨房忙活时，他们还能帮忙陪着女帝。萧夫人，听王女说，她在大庆多亏了有你照拂，她才能过得顺心顺意。今日特地上门打扰，略备薄礼，以示感谢，还请不要嫌弃。女帝客气了，王女是我的好姐妹，这些都是我该做的。江穗请她去后花园入座，让安乐公主和夏婉宁先替自己陪伴女帝，她则是去厨房忙活。另一边，萧鹤川已经把贺连景和贺连恒喊到了一处，跟他们说了寻找煤矿的事情。贺连恒是最积极的，听说了以后便自告奋勇，迫不及待地带着人去找去了。事关自己将来的幸福，他必须要积极，但这也是要看运气的。饭后，女帝拿出一块象征身份的令牌，这是我们罗刹皇室公爵才有的令牌，如今我把它赠予你，以后你便是我罗刹国的女爵，日后到了我们罗刹帝国，便是受人尊敬、万民敬仰的公爵。你们大庆的1等公爵是国公，如今我也册封你为我们罗刹的1等公爵，有自己专门的公爵府，随时欢迎你到罗刹帝国来游玩。公爵这个职位在罗刹国是至高无上的存在，地位极高，就好比大庆的国公爷。如今约瑟琳将这份荣耀赐予了江穗，江穗受宠若惊，这可是公爵身份的象征，以后到了罗刹能横着走的。之后江穗又和女帝闲聊一番，想到自己还有任务没有完成，他悄悄地把方淼拉到一边。淼淼，贺连恒说想要到你们罗刹国去和亲，你愿意吗？和亲？他是皇子，去和亲，皇上会同意吗？方淼首先担心的是皇上答不答应，那江穗就觉得他是愿意的。皇上那边你不用担心，大庆又不是只有他一个皇子，再说了，他身上也没什么担子。如果能和你联姻，这又何尝不是一种拉近两国关系的好机会呢？你们的结合能使两国长久的和平下去，而且我能看得出来，你其实很喜欢他的，对吗？江穗说的没错，他们俩要是能在一起的话，对于两国的长久和平发展是很有益的。确实，贺连恒为他做的那些，他都看在眼里，也能感受得到。前2天，母帝还说要回罗刹国给他挑选一位资质佳、品貌好的罗刹皇室子弟当他的皇夫，然后生一个血统纯正的皇太孙，他要亲自培养。之后的几天，贺连恒一直在执着于寻找煤矿的下落。3天后，他的人带了10几筐石头回来，让江穗进行辨认。萧夫人，辛苦你帮忙辨认一下，这里面有没有我们需要的煤？贺连恒太着急了，再不快点，约瑟琳他们就要走了。没想到他们运气不错，果然找到了煤，虽然数量不多，只有几块。这个就是煤，你们闻闻看，它的味道很独特，就顺着这条线索去找就行。在场的人都拿起来闻了闻，确实有股子很刺鼻的味道。江穗把它们丢进炭火盆里面焚烧，很快煤便被点燃，开始变红，而且它确实比炭更加经烧。萧夫人，你立大功了，我要立马进宫禀告父皇这一新发现。本王立马带人去进行挖掘，如果能顺利找到煤矿的话，就有了和约瑟琳女帝谈判的筹码了。挖煤矿可是大工程，不是几个人就能完成的，很耗费人力，而且很危险，要面临矿洞坍塌这样的问题，也要注意地质情况，最好是在挖的时候确定附近没有村庄，如果造成山体崩塌就不好了。放心吧，本王会注意的。啊，对了，上次拜托你帮本王问的事情有结果了吗？江穗把那天的谈话一字不落地转告给他听。贺连恒听完是喜忧参半，喜的是方淼愿意接受自己，忧的是他或许要做好面对自己的女人会有其他男人这件事。兵分两路，贺连景和萧鹤川进宫面圣，贺连恒则是带着人去寻找煤矿去了。他们做了标记，找起来还是很容易的。
皇宫内，贺连景把这一新发现和皇上一说，皇上听完也很激动。每一项新物资的诞生，都是一个国家更进一步的象征。听说这是江穗发现的，圣上大赞萧鹤川找了个好妻子。皇上，臣有个提议，或许能够促进罗刹与大庆长久的和平往来。哦，爱卿但说无妨。皇上，楚王殿下与罗刹王女心意相通已久，臣想着，如果两国能够结为亲家的话，有这层关系在，别说100年和平了，就是一直和平下去也不成问题。而且，如果楚王殿下能够待在罗刹皇室，罗刹皇室一旦有什么动静，咱们大庆也能第一时间知晓。日后他若能成功和王女生下继承人，那么日后罗刹国的国主身体里还流淌着咱们大庆的血脉。您作为罗刹国主的外祖，有这层关系在，何愁罗刹会再生异心呢？就算是想要那火铳的图纸，也是手到擒来。圣上被萧鹤川这3两句话就说得心动了，一边的贺连景内心不断的吐槽：你小子洗脑的功夫真是炉火纯青啊！话虽如此，但是约瑟琳会同意吗？萧鹤川早已经想好了说辞，他把江穗和自己说的那些话和圣上又说了一遍，以煤矿作为交易，向约瑟琳提出和亲的条件。太子意下如何？儿臣觉得可以一试。庆皇这是什么意思？这时候便轮到萧鹤川出来表现了，他详细的说明了煤的用处，并且直言，如果罗刹愿意和大庆联姻，日后每年到了罗刹的寒季，大庆都愿意供给一定数量的煤给罗刹用作御寒。罗刹那片土地资源实在是枯竭，罗刹祖祖辈辈想过很多办法来抵御零下20度的寒季。木炭的需求太大，但资源缺少，他们只能通过掠夺其他的国家来维持。只是单单这一筐煤而已，本地凭什么相信你们？如果女帝陛下不相信的话，大可以亲自跟随我们到挖矿现场瞧瞧，那里是一整座还在开采中的煤矿。约瑟琳没有扛住自己的好奇心，跟随贺连恒去到了发现煤矿的地方。粗略估算了一下，就这一座矿开采出来的煤，就已经足以供应罗刹皇室至少5年的消耗了。而大庆这片土地宽广肥沃，像这样的矿数以万计，约瑟琳狠狠地嫉妒了。大庆这片土地果然很肥沃，但却不属于他们。可是100年和平条约已然签下，反悔不得了。第2天，约瑟琳再次来到了皇宫面见庆皇，表达了他深思熟虑过后的结果。我们罗刹愿意和大庆和亲，但大庆也必须说到做到，每年给罗刹供应一定数量的煤石。不过有言在先，我们罗刹帝国乃是女尊帝国，和你们大庆正好相反。我们罗刹的女子是可以同时拥有几位夫婿的。日后大皇子若是到了我们罗刹，可否能做到与其他的皇夫和平相处呢？贺连恒自然是不愿意的，换做谁都不会愿意的。但船到桥头自然直，先达到自己的目的再说。方妙是在大庆长大的，他的思想已经根深蒂固，他自己都没法接受同时拥有几个男人。只要他自己不愿意，那谁又能强迫他呢？这一点，贺连恒绝对无条件的相信方妙。总之，先答应下来再说，后面的事情再慢慢的解决。既然大皇子没有意见，庆皇也没有意见，那从此以后咱们便是真正的一家人了。还请庆皇放心，您的大皇子到了我们罗刹帝国一定会是正室，且地位无可动摇。贺连恒觉得上辈子他做了太多的错事和恶事，死在自己手上的无辜性命何其之多，重来一世，他本来就是来赎罪的。临走前，他将自己的母妃托付给贺连景，希望他能替他照顾自己的母妃，让他安稳富贵的度过下半生。郭贵妃不过是个没什么脑子的妇人罢了，虽心有执念，但却也无足挂齿，只是保证他下半生过得富贵安宁而已。这对于贺连景来说并不难，所以他很爽快地答应了。临走之前，贺连恒来见了自己的母亲一面。你这个逆子，你还有脸来见我？本宫的脸都快被你丢完了。母妃，
在你眼中，果然是权势和脸面更重要，对吗？甚至于你而言，陆公公都比儿臣要重要，是吗？贺连横猝不及防地提到陆公公，郭贵妃整个人狠狠一颤，她不可置信地看着他，自己的儿子都知道些什么？贺连横早已经看穿了，人生在世总有许多的遗憾，想来陆公公也是母妃的遗憾吧。母妃，我已经和太子说了，儿臣去了罗刹以后，他会保证您下半辈子安枕无忧。今日儿子是来同您告别的，日后有空，儿臣会回来看您。说完，贺连横跪在地上，郑重地给郭贵妃磕了3个头。贺连横走的时候，陆公公就站在寝殿门口。殿下，您真的想好了吗？以后母妃就拜托陆公公照料了。贺连横知道，只要母妃不作妖，那他们日后的生活还是挺好过的，他没什么好担心的，因为贺连景是个值得托付、值得信任的人。陆公公如鲠在喉，只能默默地注视着贺连横离去。在方妙要离开的前一个晚上，江穗叫上夏婉宁还有安乐，4个人睡在一起玩闹了一个晚上，没管孩子，也没管自己的丈夫，只是进行了一场简单的好姐妹之间的聚会。大庆、京都战事平复以后，贺连景便安心地做着他的太子，每日恪尽职守。他能力出众，获得了一众朝臣的认可和支持，百姓对于这位贤德的太子也是呼声极高。皇上见贺连景日渐成熟，治理国政才能尽显，深感欣慰。罗刹那边传来了消息，说是方妙成功诞下皇女，以后会由约瑟琳女帝亲自教导，皇上还是挺欣慰的。日后自己的孙女能当上女帝的话，更加有利于两国的和平发展。一转眼，小明熙马上就3岁了，整天活蹦乱跳的。受父亲完美基因和天赋的影响，小家伙不到3岁就能流利地和大人们对话，只是有些发音不标准。他和父亲小时候长得特别像，学东西也快。在萧鹤川的教导下，他已经能规规矩矩地写出自己的名字，还会背许多简单的诗句。冀州那边传来了消息，说是大哥的儿子萧远考上秀才了。算起来，江穗到了这个朝代已经差不多8年了。刚来的时候，远哥儿才6岁，如今一晃眼都已经长到14岁了。萧远读书刻苦，14岁就考中秀才，进入白云书院，以后前途无量。旭旭今年也快12岁了。这几年，粉面庄在3个兄弟的打理下，分店已经开遍了整个冀州的各个县镇。大嫂的簪坊和3嫂的胭脂铺在冀州府做出了名气，扩张了规模，赚了不少钱。2嫂性格恪尽职守，传统朴素，没读过书，没有一技之长，只愿意在家相夫教子。刚好大嫂和3嫂忙着做生意，她就留在家里打理家宅，照顾萧父萧母和孩子们。去年，萧兰兰又给苏燕青生下一个儿子，取名苏洪成，是苏老爷子亲自取的名字，以后也是苏家唯一的继承人。这一世，苏老爷子的命运也发生了改变，没有苏燕里的迫害，他也在安然地度过他的人生，身子骨还算硬朗。这几年，苏燕青将积善堂开到了京都来。他在给萧鹤川的信中说，预计年后便会举家搬迁至京都来生活。天子脚下，地大物博，带着孩子们到这里来发展生活，日后的眼界会更加的开阔明朗。这一日下了早朝，贺连景便邀请萧鹤川到东宫议事。才入东宫的门，便看见一个穿着粉粉嫩嫩的小团子，迈着不太稳健的小步子，跌跌撞撞的朝着贺连景跑了过来。萧郡主，您慢点跑，千万别摔着了。爹爹抱。瑶儿乖，快叫你萧伯父。萧伯父好。小丫头奶声奶气的，这一声萧伯父叫的，萧鹤川忍不住心都化了。萧伯父抱一下。贺连瑶很喜欢萧鹤川，因为他长得好看，而且他也很喜欢和他家的萧明熙一起玩，也很喜欢萧伯母呢，所以小丫头很自然很愿意让他抱。喜欢自己生一个去，抱别人的女儿算怎么回事啊？好家伙，此刻萧鹤川的沉默震耳欲聋。多大
的人了还这么小气，萧大人，您别和他一般见识。这时候，夏婉宁突然冒了出来，她还牵着一个缩小版的赫连景，也就是赫连民。见过萧伯父，见过太子妃，见过小世子。萧鹤川回了一礼，该遵守的礼仪还是得遵守的，只不过刚刚赫连景嘲笑自己没女儿的事情，他可是记住了。正值严冬，江穗正在府中悉心布置，因为今年过年萧家人都会从冀州过来，和他们一起在京都团聚过年，所以他要提前把他们要住的卧房给准备好。萧鹤川一回到家，便开始四处寻找江穗。回来了？大白天的你关门做什么？萧鹤川什么也没说，只是走上前来，不由分说就将他大横抱起，往榻上走去。做什么？萧鹤川，你大白天的别乱来行不行？你是我的娘子，为夫怎么能算是乱来呢？你今天哪根筋不对？穗穗，咱们生个女儿好不好？不用想也知道，今天肯定又是被太子给膈应了，这都不知道是第几次了。好，但要又是个儿子的话，我可不会再继续生第3个了。好，听你的。如果又是个儿子，就说明我这辈子没有女儿命，只能下辈子再努力了。说完，他便埋首于他颈间。严寒的冬日，满是缱绻。院子外，小明熙听说父亲回来了。小公子，主君和夫人正在忙呢，要不我们过会儿再来？父亲和母亲在忙什么？我可以帮忙吗？两个丫鬟闻声，扑哧一声便笑了。小公子，这事你可帮不上忙。走，奴婢带您去吃酥酪，如何？小明熙可是最喜欢吃酥酪了，他用力的点头，把交功课的事情抛到了脑后，蹦蹦跳跳的跟着吃酥酪去了。因为萧家人都准备到京都来过年，原本打算年后再来京都的苏家人也干脆跟着一起过来了。四嫂，好久不见，我真的好想你啊！终于又见到你了。兰兰，我也很想你，快让我看看你这苏夫人当的如何。江穗拉着他的手上下看着，如今他们都已经褪去了当初的青涩，变得成熟，也变得更加有女人味儿，因为都已经当了母亲，大家或多或少都变了，但唯一不变的是他们之间的感情。哎呦，我的小明熙呢，快让奶奶看看。萧母已经惦记一路了，自己这小孙子是他看着出生的，走的时候才几个月大。爷爷，奶奶。哎呦，奶奶的小心肝儿哦！因为他实在对奶奶不熟悉，对他来说，自己是第一次见到奶奶，但是感受到奶奶对自己的喜爱，他又不忍心拒绝。娘亲说的果然没错，来了好多哥哥姐姐还有弟弟，除了苏燕青的小儿子以外，他就是最小的一个了。最后一堆小朋友站在一起互相认识，介绍着自己，最大的10几岁，最小的才不到1岁。二嫂家的双胞胎儿女一晃眼也已经6岁了，名字还是江穗取的。当初的美好祝愿，海晏和亲，顺送时宜，如今看来，大庆还真成了大家所期盼的模样。朝廷要到腊月28才休沐，一直到年初6才会重新上朝。齐修远的2个儿子都认了萧鹤川做干爹，他打算让二儿子跟着萧鹤川手底下读书，想借2人的关系走个后门。毕竟萧鹤川教的都是皇室子弟，他儿子是没资格混这个圈子的，可是他儿子的干爹可是萧鹤川呀。萧鹤川说让他的二儿子以世子伴读的身份一起跟着他启蒙。好香啊，没想到这个季节还能养出这么多花，这个叫什么呀？好香啊。这个叫荔枝，很香的，我平日里在府上也没什么事，就只能倒腾一下这些花草了。荔枝是我想的那种荔枝吗？名字是一样的，我也不知道它为什么叫荔枝，反正就跟着叫了。真的好香啊，是那种清甜的香。安氏很喜欢闻，江穗就一一的给他介绍这些花草，他也听得认真。而另一边，齐修远看着自己夫人的孕肚，若有所思。萧一行，
你说我夫人这一胎应该是女儿的吧？连着生了2个儿子，齐修远已经笑不出来了。倒不是他不喜欢儿子，而是他真的想要个女儿。儿子？咋想从你嘴巴里听到句好听的就那么难呢？直觉，不信你到时候看。萧河川好死不死的回了一句，齐修远气得牙痒痒。肯定是女儿，你自己没有，就不能让别人也有？你也太歹毒了。谁说我没有？我马上会有的。一听到齐修远说自己也没女儿，萧河川就急了。这么大个人了，还跟个小孩子一样。江穗和安氏看着他们争吵，只觉得无奈。萧河川坚信自己一定会有女儿的。聊着聊着，突然聊到了骆明。一说起骆明，去年科举之年，他和陆瑶再次参加了科举。经过2年的努力，2人终是都考上了。虽然名次不是前3名，而是2甲，但也是功夫不负有心人，终于走上了仕途。2人都被派遣到了不同的地方，先从小官做起。去年，陆瑶和骆明再次在考场上见到了萧河川，萧河川担任了主考官之一。考完之后，萧河川还请他们2个到府上来做客。那个时候，他们俩才知道，萧河川短短几年的时间，已经成为了正2品的户部尚书。陆瑶已经是2个孩子的父亲，一儿一女，生活幸福顺遂。骆明和胭脂也不错。叶家倒台后，这对有情人终成眷属，开始过起了自己的小日子。他们在一起后租了个小院子居住。胭脂的身体不好，便请了个丫鬟照顾。骆明经常参加诗会，通过给人誊抄书籍、绘制字画补贴家用。胭脂的身体养好后，2人计划要个孩子，却一直没怀上。如今也不知道胭脂是否怀孕，毕竟之前她被叶从文关了很久，一直在抗争，把身体都给折腾垮了。2人是对苦命鸳鸯，但愿他们能够圆满吧。再说到叶从文，他女儿死了，自己苦心经营的白云书院也被收走了，他便疯了。一开始还能经常见到他，之后便再也没人见过他了。没人知道他是死了还是活着，又或者是去了别的什么地方。萧河川并没有对他赶尽杀绝，他恨的只是叶舒罢了。叶从文还罪不至死。除夕夜的晚上，一场鹅毛大雪纷纷扬扬地飘落下来。除了萧明熙，其他孩子都是头一次见到这么大的雪，个个兴奋不已。萧明熙想起之前下大雪时娘亲教自己堆雪人的情景，于是提议大家一同进行堆雪人比赛，看谁堆出的雪人最为漂亮。于是萧府的前院空地上就出现了大大小小、形状各不一致的各种造型的雪人，而且每个都很抽象。河川，你去给娘请个诰命吧，让她和爹就在京都住下，日后咱们给她养老。萧河川如今是2品官员，而且对朝廷的贡献不小，是完全可以向圣上请一道赐诰命的圣旨的。萧河川是这么想的，但是他还没有问过萧母的意见。如今大哥他们都各自有了自己的事业，孩子们也都这么大了，不需要萧母再操心了。他就想着把爹娘接到身边享福，自己也能多多尽孝。等到孩子们终于都玩累了睡下了，江穗和萧河川把几个兄弟叫到一起，说是要商量一下想让爹娘留在京都的事情。萧河川说他会给萧母请封诰命夫人，日后逢年过节几个兄弟可以轮流安排，今年在京都过年，明年回冀州过年。前几年萧母和萧父都在冀州，接下来这几年就留在京都，几兄弟轮流尽孝。儿子多了也让人犯难，关键是每个儿子都很孝顺，都想给老两口养老。萧母也很纠结，跟这个儿子也不是，跟那个儿子也不是。最后还是老大萧琴说，既然要给娘请封诰命，那这是好事儿，就先依老四的，让萧父和萧母这2年就待在京都，他们要是想爹娘了，便来京都看望他们就是了。于是一家人就这么愉快地决定了，大家准备在京都待到元宵节过后再回冀州。年初6这天一上朝，萧河川便向圣上给家中的母亲请封诰命。下午的时候，封诰命的圣旨便下来了，封萧母为2品诰命夫人。所谓好事成双，萧母才被封为诰命。晚上吃饭的时候，江穗喝了一口油腻的鸡汤，便疯狂地呕吐了起来，吐的眼泪都出来了。经过胧医女诊治，发现是喜脉。
江穗再次怀孕了，已经1个月了。萧河川很是激动，因为他有预感，这一胎肯定是他梦寐以求的女儿。转眼间便到了元宵节，京都举办了热闹的元宵灯会。江穗怀孕不方便去人多的地方，于是便让萧河川带着孩子们去逛逛。小明熙也是第一次见这样的场合，他才3岁，正是对什么都好奇的年纪。没想到路上遇到了同样带着孩子出来看灯会的夏婉宁。明熙伯伯、萧伯父，还有伯父家的哥哥姐姐们。不知道为什么，贺连瑶看见萧明熙比对自己的弟弟还要亲热，一口一个哥哥的叫得亲昵，虽然有些发音不准，却更显得可爱。看来咱们2家以后结亲很有希望哦。如果岁岁这一胎也是女儿的话，我就把我们家小世子也一并打包送给你们，怎么样？萧河川一听，好家伙，我女儿还没出生，你就开始惦记上了。他没接话，只是笑笑。夏婉宁觉得好笑，心想这也太小气了吧。江穗的这一胎怀得特别轻松，前期几乎没有什么孕反，吃啥啥香。本来还以为这一胎会和第一胎一样吐得死去活来呢，却没想到会这么顺利。3个月一过，胎儿便坐稳了。时间流逝，转眼间便又到了他临盆的日子。终于开盲盒的日子到了，江穗身体健康，又是第2次生产，有了第1次的经验，第2次就会容易许多。江穗是早上发动的，入夜的时候终于听到了婴儿的啼哭声传来。夏婉宁带着1双儿女也在等着江穗生产，她永远也忘不了自己当初生产的时候是江穗陪在自己身边，有条不紊地安排着一切，鼓励自己。听到孩子的哭声，所有人都欣慰地笑了。听着哭声这么响亮，孩子肯定很健康。紧接着天上便开始响起闷雷阵阵，伴随着闪电，豆大的雨滴瞬间落了下来。下雨了，终于下雨了。天知道干旱的这几个月，整个京都的百姓有多么渴望下雨，甚至还开了几次祭坛求雨，但是都没什么用。恭喜萧大人，母女平安。女儿，真的是女儿。听说母女平安，萧鹤川几乎要控制不住自己感动的眼泪了。这一次江穗没有泪睡着，他还很清醒。看见萧鹤川的第一句话便是：如你所愿，是个女儿哦。辛苦了，穗穗，谢谢你。这个小丫头不像一般的婴儿，刚出生的时候是红色的，皱巴巴的，她却很白皙，脸蛋滑嫩。她的名字早在4年前哥哥出生的时候就取好了，叫萧清河。外面下着雨，声音很大。江穗问了一句是不是下雨了，萧鹤川点头。穗穗，你怕是生了个福星吧？他这一降生便电闪雷鸣，紧接着就开始下雨，看这架势，怕是一时半会儿都停不了。干了这么久，这场雨可真是来得好啊！这便是所谓的久旱逢甘霖吧。江穗看着自己怀里睡得正香的女儿，他觉得这或许是巧合罢了。随着女儿慢慢长大，说话流利了，走路也走得稳当了，江穗开始慢慢发现她更多不同的地方。她的女儿似乎有着异于常人的能力。你有没有发现咱们的女儿似乎有什么超能力？发现了呀。你怎么发现的？发现什么了？她是我女儿，我日日看着她，当然能发现她确实有些不对劲，似乎能和动物对话。原来萧鹤川也早就发现了，只是他没问江穗，因为对他来说这也不算什么坏事。又是2年过去了，圣上因为年事已高，身体已经大不如前，无心再操劳政事，于是他便禅位于太子贺连景，他则是退居幕后，当起了太上皇，去骊山行宫养老去了，还带着自己的一众妃嫔。贺连景登基以后，便推翻了左右丞相2个官职，设首辅之位，统领6部。萧鹤川当上了首辅，官居正1品。他当上首辅的这一天，穿着专门量身定制、天下只此一套的官服和官帽回到家里。恭喜首辅大人统领6部。我还有个秘密要告诉大人，大人想听吗？他还有什么秘密是我不知道的？萧鹤川正想着，江穗已经牵着他的手往自个儿院子里去了。